上峰，你好，我是东关村守村人张川。最近刷出的柴狗人越来越多，我怀疑秘境裂缝正在扩大。为警惕魔物入侵，特申请2转职业者前来调查。发送完邮件后，张川踢开了脚边的狗头，将短剑收入鞘中。3年期满，可别在这最后关头出事啊！他望着灰蒙蒙的山林，眼中满是忧虑神色。穿越的3年来，张川都生活在一座人丁凋零的山村中，以守村人的身份保卫着一群妇孺老幼。50年前，游戏与现实彻底融合，入侵的魔物成为了人类最大的威胁。此前，蓝星意志孵化出了跨时代的网游神域。那几年，全民都可通过光脑进入这个第二世界，在剑与魔法的世界中驰骋。现在想来，那或许就是内测吧。在内测之后，神域便开始降临现实世界。蓝星表面积扩大，无数秘境裂缝展开，一时间魔物肆虐全球，秩序崩坏。然而，在这新纪元里，灾难与机遇是共存的。人类能通过击杀魔物升级，进行转职来提升自己的实力。1转、2转、3转、4转乃至5转，丰富的职业途径与战斗技能，让人类扛过了末世与开荒2个黑暗时代。现在，人类已从灾厄中崛起，与魔物形成了分庭抗礼之势。张川所镇守的东关村附近，还存在着肉眼无法捕捉的秘境裂缝，时不时的就会刷出一些15至18级的柴狗人。这种魔物战力并不强，但对普通人来说依然是刀刀致命。如果没有职业者守护，东关村恐怕早就成魔窟了。可是 iota 这样的秘境裂缝在龙域数不胜数，要做到每处都派遣大批职业者镇守是不现实的，因此只能通过一人一村的方式，对那些低风险低价值的区域进行最低限度的保护。这便是守村人的由来。他们大多都是些天赋较差的职业者，高等级秘境打不过，又不愿进场做普通人，就只能来守村吃国家饭了。但张川不同，他守村可不是因为没得选。事实上，他的觉醒天赋与战斗技巧都很不错，走的虽是5指散人的路数，可战力完全不比1转职业者差。之所以甘愿做一个守村人，是要解锁自己的金手指奖励。任务：镇守秘境裂缝3年，1094-1095，完成奖励新手大礼包，失败惩罚任务重置。这是系统降临后发布的第一个任务，周期为3年，而今天就是最后一天。系统在绑定时就给了我60点自由属性点，加起来相当于连升了10级。礼包内的东西肯定比这更好吧？张川舔了舔发干的嘴唇，满心期待。看过网文的他对系统这是十分了解。系统出品，必属精品。3年的守望终于要获得回报了。他回望了一眼山下的东关村，那里正闪烁着零星的灯火。自己离开后，又会有新的守村人接班，直到秘境裂缝彻底消失。快12点了，最后再巡一次山吧。张川看了眼脚下的柴狗人尸体，喃喃道。展开神域界面，心念一动，立体光幕在眼前凭空展开。这是神域游戏的操作界面，在其中可进行转职、加点、学习技能、查看信息等诸多操作。在神域界面中清点好装备与道具后，张川又打开了其中的英雄模式，并将记录改为了实时。这是神域界面中的一项神奇功能，能自动将职业者的战斗过程记录下来，并生成为片段。而在切换为实时模式后，就是个没有打赏功能的直播间。年轻人独守山村，最大的对手还是孤独，所以张川也学人玩起了直播。戴上自己的羊头骨面具后，他照惯例修改了直播间标题：15级5指散人在线守村，喜欢安安的第1094天。这里的安安是名身怀 S 级天赋的职业者，也是当下流量最大的人气偶像。张川选用这个标题没别的意思，就是为了蹭流量。毕竟被人喷总好过直播间一个人没有。拜这标题所赐，他已经拥有了2000粉丝，当然大部分都是黑粉。哟，这么晚开播，是睡不着来找妈吗？狗主播想蹭流量到什么时候？好好守你的村，别想那些有的没的。才刚开启直播，直播间里就热闹了起来。张川笑了笑，在欢乐的氛围下，开始了最后一次巡山。东关岭的关隘山头，树木茂密，弥漫着泥土与草木的芬芳。张川习惯性的嗅了嗅，却突然紧锁起眉头，有狗骚味，是柴狗人。洞察术。意识到情况不对的张川立刻施展了技能，透过层层林木，他看到了数十道佝偻的身影。这么多柴狗人，是一个斥候对吗？张川的瞳孔骤然紧缩，心脏剧烈跳动了起来。柴狗人是一种15至18级的低等魔物，在守村的日子里，他总共杀了不下100头。不过那些都是小打小闹的骚扰，入侵的柴狗人数量一般不会超过5头。可是现在出现的柴狗人足有50头，裂缝是不可能一下刷出这么多魔物的。出现这种情况只有一种解释，那就是裂缝展开，为了传送门，秘境中的魔物开始入侵了。这还只是能看到的，入侵魔物的数量肯定不下100。都要完成任务了，怎么给我整这一出？想到这，张川立刻掏出了手机，对上峰发出了入侵警报。警报！东关岭秘境裂缝展开，魔物大规模入侵，请火速支援。将敌情发出后，他又朝空中打出了一发信号弹。灰暗的夜空顿时被红光所照亮，山林染上了一层血色。此举不仅给东关村的哨所传达了敌情，也惊动了偷摸前进的柴狗人们。狂暴的犬吠立刻响彻山隘，静谧的夜空开始沸腾。张川独立于山头，剑指下方，狗杂们退下！张川的所有举动都被英雄时刻直播了出去。随着那无形摄像机的缓缓运镜，黑粉们也看到了山下气势汹汹的柴狗人。这么多魔物，这是裂缝展开了吗？虽然是柴狗人，但这数量不少啊。主播不跑吗？没必要担心，我可以负责的告诉你，他很强。一位老粉的话引起了莫大的关注。
霎时间，带有争议的弹幕如潮水般涌现。欺负我没上过学？一个五指散人能有多强？对啊，没有职业技能，难道要靠基础技能战斗吗？不，你们忽略了天赋的加持，他不转职是有原因的。老粉卖关子般的反驳道，似乎对主播十分了解。就黑粉们争论之时，张川已经开始动了。迅捷步伐，弓箭手的前置技能瞬间开启，50%的移速加成下，张川动如脱兔，沿着山坡向下狂奔起来。蓝缕破败的披风被拖拽在后，竟拉出了道道残影。好快！迅捷步伐能有这么快移速吗？看到这一幕的粉丝们大呼不对劲。迅捷步伐只是一个1级前置技能，最多增加20%的移速，而张川的速度却远远超过了这个阈值。我早说了，你们不要忽略了天赋，他的迅捷步伐是经过强化的。那个老粉再次强调道。难道是全职精通？看到老粉的发言，也有不少粉丝反应了过来。而在此时，10余头柴狗人已挥舞着铁斧朝张川奔袭而来，双方的距离越拉越近，转瞬间便已不过10米。就在大家以为张川要冲阵杀敌时，他却是飞身而起，凌空间左手钩爪甩出，咔！钩爪嵌进了一棵大树的树干，锁链随之绷紧。力量拉扯下，张川的身体飞速掠过了柴狗人的头顶，瞬间来到了他们的侧后方。未等柴狗人反应过来，他于树干上的双腿已猛然发力，回旋斩。借力之下，狂战士前置技能发动，张川的身形化作飞速旋转的陀螺，从侧后方扎入了柴狗人的冲锋阵型中。呲，肉体割裂的声音当即响起，陀螺所过之处，血花飞溅，6名柴狗人应声倒地。回旋斩是狂战士人手必备的技能，在2转之前作用极大，但大部分人都只会原地释放，用作解围。而张川这波与钩爪的结合，却让回旋斩有了冲阵能力。撇开独特的理解不谈，这还需要超高的技能熟练度。直播间内的人见此，都不禁大呼过瘾。然而，五指散人的个人秀才刚刚开始。回旋斩结束后，张川的脚掌轻轻点地，借着迅捷步伐的最后2秒，再次发动了增速类技能收割鬼步。刺客、剑客的前置技能 0.5 秒内获得200%移速加成，每击杀1名敌人都会重置该技能 CD。双重增速之下，张川的身形已完全化成了残影，犹如一缕鬼魅的墨迹闪烁到了一名柴狗人身后。哦！那名柴狗人战士犬吠一声，还想转身还击，可就在回头的一瞬，满是缺口的剑锋已然掠过了他的脖颈。刺！狗头腾空而起，血柱喷涌，透过弥漫的血雾，张川的双眼又锁定了另一头柴狗人。紧接着，鬼魅的步伐再起，技能的冷却不断被刷新。张川的行动轨迹已化为了死神的镰刀，飞速收割着柴狗人那卑劣的生命。瞬息之间，率先冲锋的10余名柴狗人全部阵亡。当最后一名柴狗人战士悲鸣倒地后，张川转身望向了后方的敌人，他的羊头骨面具上已沾满了血迹，面具的眼窝下也闪烁起了森然的寒芒。对面的30余头柴狗人见此皆是一愣，好似被这个人类狰狞的面孔震慑住了一般。但这仅仅只是一瞬，下一秒，柴狗人们便狂吠了起来，再次发起了冲击。这次张川并没有上前迎击，而是再次开启迅捷步伐，往山坡上撤去，一边后撤，还一边朝地上扔出了3瓶火油药剂。等到柴狗人冲到山坡之下时，张川突然转身，亮出了闪耀着火光的左手手掌火球术。炙热的火球已在掌中凝聚成型，火光照亮了张川的侧脸，那染血的羊头骨面具此刻好似活了过来，狰狞可怖。轰！篮球般大小的火球砸在了冲锋的柴狗人群中，虽然没有击中任何目标，但却不偏不倚地落在了洒满火油的地面上。顿时，满地的火油药剂被点燃，卷起了一阵澎湃的火浪。冲锋的柴狗人阵型瞬间溃散，纷纷拖拽着一身火焰四散而逃。而在此时，张川又取下了短弓，一道道箭矢于山坡上向柴狗人袭去。这些卑劣的魔物，要么死于怒放的火焰，要么死于锋锐的箭矢。不到半分钟的时间，50头柴狗人便减员到了零星几头，而他们最终的命运也是被冲入火海的张川逐一击杀。入侵的柴狗人绝对不下50头，杀爱之后肯定还有更多。用胳膊夹住短剑，轻轻抹干血迹，这是张川习惯性的动作，代表他的精神依然紧绷。刚刚击杀的柴狗人只是杂兵，后面还有精英级、头领级的魔物。好在有系统给的60点自由属性点，我虽然15级，但总属性已经超标了，或许可以一战。张川的双眸中闪烁着自信的光芒，面对接下来的挑战丝毫不惧。与此同时，他的直播间也已炸开了花。东关岭的警报发出后，职业者机构便在第一时间宣发了公告，而正在直播的张川更是引起了广泛的关注。从他剑指下方喊出那句狗杂退下开始，直播间内就陆续涌入了大批的路人观众。随着人气攀升，观众数量转瞬达到了17万，且还在不断上涨。大家都想看看这个身份低微的守村人要怎么处理魔物入侵。可当他们看到五指散人的标题后，心都凉了一截。作为守村人，必须要有和魔物周旋的能力，虽不用死战到底，但至少要坚持到援兵赶到。可是一个连职业都没有的散人，又能在魔物面前走几个回合？怎么还有五指散人做守村人？上峰是怎么安排的？东关村好歹有近1000人口，派这么个人镇守，也太不负责了吧！质疑的弹幕如潮水般涌出，却转瞬即逝。因为这时的张川已经冲下了山坡，有的喷子子还没打完，脸就先被打了。在刚进入张川直播间时，大家第一时间都对五指散人的战力表达了质疑。说起来，这也无可厚非。虽然五指散人能学习全职业前置技能，
但很少有人能同时掌握不同的战斗模式。技能再多，也只是大杂烩而已，不一定能发挥出其威力。就算是能发挥出来，威力也比不过转职后的高级技能。没个10年脑血栓，谁会选择做一名散人？就算是做守村人，也不用这么自暴自弃吧。不过，这主播的颜值应该不差，许多女性观众都有了一样的猜测。张川虽然戴着羊头骨面具，但只遮住了他的上半张脸，明亮的眼眸在面具的眼窝中闪烁，下颚轮廓棱角分明，薄唇紧抿，配上高大挺拔的身材，还真不难想象出他的综合颜值。虽然戴着面具，但我还是嗅到一丝帅气。同感，主播多少万粉丝才露脸？在质疑的弹幕之中，竟出现了不少女粉丝的调侃，这都能脑补？呵，女人，说不定脱下面具，你们就取关了。正当弹幕开始发酸的时候，张川已经动了，好快，一转的游侠都跑不了这么快吧？这是迅捷步伐，怎么这么快啊？是，但不完全是。经过一位自称是老粉的观众解释，大家才想起了一个奇葩天赋 ：C 级天赋，全职精通，可学习所有职业前置技能与通用技能，并将品质提升为 C 级。原来如此，说到这里，大家才明白了过来。张川所掌握的前置技能都是经过天赋强化的，所有前置技能都从1级抬升到了 C 级。这种品质的技能已经相当于一转的职业技能了，怪不得他不转职，转职后其他职业的前置技能就不能用了。是的，只有无职散人最契合这个天赋。不过，他能掌握那么多战斗模式吗？隔行如隔山啊！有粉丝提出质疑，但却没有人接话。此时，张川已经冲向了10余头柴狗人，这种胆气可不像是一个弱者能有的。贸然的质疑或嘲讽，很可能被打脸。然而，他们的预感在下一秒就应验了。张川凌空施展了游荡者的钩爪，将自己拉至树干上后，又借力使出了狂战式的回旋斩，两个技能完美结合，瞬秒6头柴狗人。众人看到这一幕，无不惊呼过瘾。这战斗技巧绝了，很有想法呀！我明白散人的优势在哪里了。仅是一次技能结合，就让直播间内的质疑弹幕消失了。之前抱着调侃心态看热闹的人也严肃了起来。回旋斩是原地释放的技能，移动中释放很容易走形，想要像这样使用，必须得有极强的熟练度，一般人可做不到。iota 哟，这么说来，主播还真是战斗鬼才。鬼才算不上，但绝不是泛泛之辈。称赞的同时，大家也开始为张川担心了起来。他以回旋斩杀入阵中，已经让自己陷入了包围，而现在用于解围的回旋斩又已进入冷却，如果柴狗人一拥而上，可就危险了。然而，张川很快就用行动证明，众人的担心是多余的。只见他踏着鬼魅般的步伐起舞，每一次闪烁现身都会扬起一颗涌血的狗头，收割鬼步一次次进入冷却，一次次重置冷却，直到身边的柴狗人尽数倒下，大家才再次看清了张川的身形。在之前的几秒内，他们都只能通过披风的摇曳来追踪其身影。太帅了，这才叫鬼步啊！来自刺客职业者的夸赞之词连连飞出，直播间内的弹幕井喷式爆发，但更多的弹幕都是在问刚才发生了什么。刚刚的一波收割速度实在太快，大部分人都没有看清是怎么回事，只有职业为刺客的观众才明白其中门道。其中一个刺客用红色弹幕解释道，鬼步开启后的移动速度极快，就连施法者都不一定跟得上自己的速度，所以我们一般都是用鬼步突进刺杀，刷新冷却后再用鬼步撤离，只触发一次。能够连续触发鬼步的人，我还真没见过多少。我马达拉愿称其为最强刺客。然而，这就颜值最强，还为时尚早。张川的舞蹈还未结束，面对柴狗人后续的进攻，他没有选择硬刚，而是一边后撤一边撒下火油。观众们看到此处，已经猜想到了他的意图。用道具增幅魔法是一转职业者的惯用伎俩，但是他好像没有装备法杖啊，要怎么释放魔法？就在大家不解时，张川已经转身扔出了火球。轰！火球的落点不偏不倚，正好砸在了火油之上，不算宽广的山隘顿时火光一片。徒手搓火球，我裂开了，这是什么神仙操作？他不怕魔法反噬吗？我要这法杖有何用？张川这发火球不仅点燃了火油，更在直播间内炸出了大群高傲的法师。法师释放法术必须要有法杖，否则不仅不能吃到法杖的加成，还容易遭受魔法反噬，这是小学生都明白的道理。而张川却徒手搓火球，关键是这火球还有篮球般大小，比一般的火球术整整大了一圈。明眼人一看就知道其中蕴含着不俗的火焰威能。这对魔力的掌握的是精通到什么程度？不只是魔力掌握，他可以说是近战、刺杀、魔法无一不通。这就是无职散人吗？不对，散人没有这么强，他这是重新定义了无职散人。不光是有天赋的加持，更是将技能拿捏的炉火纯青。神域降临现实后就不再是游戏了，诸如血条、蓝条、防御之类的数值也不再数据化，一切如同现实，破防即伤，伤重即死。因此，战斗质感、技能理解等能力就显得极为重要。由于无法被神域界面具象化成数值，这些能力也被统称为软实力。就在大家连呼牛逼之时，张川又用弓箭开始收割起烈焰中的柴狗人，一箭一个，精准点杀。当所有最后一头柴狗人倒下后，火光里只剩下了张川一人。那从胳膊中缓缓抽出的短剑已褪去血迹，重新绽放出了寒芒。这一刻，大家心里只有一句话：可恶，还真让他装到了。看到这，也有不少人打开了英雄时刻的录制功能。张川的战斗画面堪称天秀一幕，若剪辑为卡点视频，绝对要大火一波。直播间内的弹幕汹涌澎湃，一如张川的内心。
刚才的一波战斗对他来说只是热身而已，真正的挑战还在后面。魔物入侵是灾害级事件，绝对不止50头柴狗人这么简单。此时山隘之后已传来了此起彼伏的犬吠，柴狗人的大部队到了。调整呼吸后，张川凝神窥探而去，只见形态各异、不下100头的柴狗人正从山隘中涌出，其中还有着不少精英级魔物。魔物柴狗人法师，等级18，资质青铜一星，技能火球术、火墙术、回蓝术。魔物柴狗人巫医，等级18，资质青铜一星，技能治疗波通灵战舞。魔物柴狗人弩手，等级16，资质黑铁3星，技能破甲射击快速装填。洞察树下来犯之敌的信息尽数映入眼帘。装备重甲的柴狗人刀斧手粗暴地斩断拦路树木，身法敏捷的弓弩手抢占高处地形，手持头骨权杖的巫医正在跳大神般的起舞。这一整边的正规军已具备了粗浅的战术谋略，一旦让他们突破山隘，东关村的近千村民都要遭殃。同时，张川坚持了3年的系统任务也将失败。面前的柴狗人无论是数量还是战力，都不是之前的杂兵能比拟的。若独自坚守，有很大几率会殒命于此。张川回望了一眼身后的山坡，喃喃道：“今天必要完成任务，想入侵就从我尸体上跨过去。”目光凶狠，呼吸低沉。张川用手指捻了一把脖梗处的狗血，将其血抹在了自己的羊头骨面具上。不算宽广的山隘中，草木躁动，呼啸而来的火球照亮了夜空，落在张川的身前。同时，一头头柴狗人从火光中冲出，犹如来自地狱的恶鬼。来嘛，狗子！一阵阵轰鸣的爆炸声中，张川单手持剑，嘶吼着迎向了如潮水般涌来的柴狗人。100对1人，双方的速度迅速拉近。就在要交织在一起时，张川左手猛地抬起，刺眼的强光与掌心骤然绽放。柴狗人的狗眼对光线本就敏锐，在这突如其来的强光刺激下，竟出现了短暂的失明。这是全职业通用的光照术，2转前人手必备的辅助性技能，本身并不能产生如此刺眼的强光。张川之所以能将其当作闪光弹用，是因为天赋将光照术给强化了，让其能在释放的一瞬迸发出足以令人致盲的强光。强光之下，柴狗人的冲锋之势顿挫，而张川也掐着这1秒的空档，直接穿插进了敌阵中心。砰！强化冲锋发动，张川狠狠撞倒了一名柴狗人巫医，同时借着向前的惯性，将他的脑袋按在地上滑行了数米。紧接着，他又双手反握短剑，向下猛刺。噗呲！血浆飞溅，柴狗人巫医顿时被钉死在了地上。擒贼先擒王，灭团先杀乃。张川虽没有正经的闯过秘境，但职业者的理论知识还是懂的。而在这时，柴狗人们已从短暂的失明中恢复过来。当看到巫医被杀后，皆是发出了愤怒的犬吠。同时，弓弩手也发起了袭击，两侧高地之上顿时倾泻出了漫天箭矢，意图将突入阵中的人类扎成刺猬。面对合围而来的箭矢，张川却是巍然不动。只见他双手松开剑柄，朝两边伸去，掌心对准了另外2名巫医。魔能潮汐，魔能潮汐为1转魔能法师前置技能，能将一名敌人或一件物品按意愿移动。在全职精通的提升下，张川能一次移动2名敌人。咻！2名手无缚鸡之力的柴狗人巫医瞬间拉至张川身旁。而在此时，漫天箭雨已依然落下，被抓住的柴狗人巫医当即成为了张川的肉盾，为其挡下了所有箭矢。熊！箭矢之后，柴狗人法师的火球也呼啸而来。是！张川低喝一声，瞬间切换魔能潮汐的模式，将2具巫医尸体推向了袭来的火球。轰轰！率先袭来的2发火球在空中爆炸。张川顺势抽出钉在地上的短剑，连续翻滚之后，极限避开了后续袭来的火球。一阵爆炸响起，山隘中已亮如白昼。在柴狗人法师与弓弩手的火力压制下，张川只能不断躲闪，难有作为。此时的他看上去虽有些狼狈，但心中早已有了计较。在柴狗人法师的狂轰滥炸下，四周的温度已节节攀升。差不多了，感受着皮肤上传来的灼烧感，张川眼神一凛。在一次爆炸后，他堪堪稳住身形，快速吟唱之余，单手比划魔印，召唤元素精灵火焰熊。摇曳的火光之中，顿时飞出了6道曼妙的身影。元素精灵分为冰霜、火焰、风暴3种，形态各有不同。火焰精灵貌如孩童，风暴精灵却是壮汉般的形象。而在全职精通的加持下，张川的火焰精灵已经进化出了少年女性的姿态。火光中，精灵如人鱼般上下飞舞，以优雅的手势凝聚出火球后，对高地上的弩手与法师发起了反击。轰轰轰！高地上骤然绽放出了橙红色的花朵，原本居高临下的弓弩手与法师纷纷躲避，动作慢的更是当场死在第一波攻击之下。由火焰精灵来牵制柴狗人的远程力量，张川也能腾出手对付那些重装刀斧手了。只见他将短剑归鞘，而后双拳并在一起，再缓缓拉开，一把泛着蓝光的长枪竟在其手中逐渐成型。这是召唤师的技能武器契约，能够将短兵类、弓箭类武器契约为召唤物。可在见到张川换出长枪后，直播间内的召唤法师们不淡定了。能契约长兵器吗？我怎么不知道？应该也是技能进化的效果。全职精通这天赋太强了。对，我要有这天赋，我也不转职了。就在大家都有些发酸时，直播间内突然出现一条金色的弹幕 ，Ik Iota 不，它绝对不只是天赋强。你们没有发现火焰精灵的数量不对吗？金色弹幕是4转职业者才有的专属特效，这样的人已经是站在龙域乃至世界顶峰的强者了。
金色的弹幕出现，犹如雷霆，来自强者的认可，没有人敢抬杠。经过这位四转职业者的提醒，众人也注意到了火焰精灵的数量有些问题。除了亡灵法师的骷髅海以外，召唤法师的召唤物数量都是有上限的。在二转之前，同类召唤物不会超过3个，二转之后也仅有4个而已。而张川却能一次召唤出6个火焰精灵，这不符合常理啊！元素召唤只是一个1级前置技能，就算全职精通将其进化至 C 级，也不可能有如此巨大的提升，否则这个天赋就不会是 C 级了。他是怎么做到的？难道用了什么特殊道具？有大佬可以解释下吗？我也是召唤师。直播间里的众人纷纷讨论了起来。这时，那条金色弹幕再次出现了。众所周知，元素是会震动的。当环境中的元素与体内的元素振动峰值一致时，便会形成元素协奏的效果。在协奏效果下释放魔法，会得到极大的增幅。操！四转召唤师简单解释道，而后深深感叹了一句：要卡住这个点很难，连我也不是100%能做到。大佬的解释讳莫如深，众人虽未听懂，但也明白大致的意思。张川能一次召唤出6道火焰精灵，绝不是依靠天赋，而是对魔法的深度理解与纯熟掌握。这还真是个天才！火焰精灵免疫物理攻击和火焰攻击，简直是天克柴狗人法师和弩手啊！妙啊！这人做守村人是有点埋没了。他刚刚的那一手魔能潮汐玩的实在太溜了，没想到魔能法师还能这么帅。就算是没有四转大佬的解释，张川那行云流水的操作也已说明了一切。他用魔能潮汐拉取2名巫医做挡箭牌的那一幕，更是看得众人们目瞪口呆。操作不仅流畅，还富有创意。我已经2转了，在他身上都能学到很多。我也是，眼睛学会了，手脚学废了。此时，直播间的观众人数已经涨到了50万，其中30级以上的2转职业者已经占了不少，更不乏有着3转甚至4转的超级强者。对于张川的操作，强者们丝毫不吝啬赞誉之词。在他们眼里，低级职业者的操作都是破绽百出，但张川不同，炉火纯青的技能掌握，精妙绝伦的技能组合，精准、流畅、多变，他的操作竟让强者们找不出一丝瑕疵，甚至还有诸多可以学习的地方。神域降临现实后，早就不是游戏了，哪怕是同等级的技能，在不同人手中也会有不同的效果，这关乎于技能的掌握程度与理解深度。如张川这般的技巧与意识，没个10年磨砺很难成型。然而，张川的主页信息却是19岁小透明职业者，求大哥守护。如此年轻，又如此老练，这不是天才是什么？而在此时，张川已是将长枪舞成了旋风，在百名柴狗人刀斧手中来回席卷，寒芒迸发之余，枪如游龙，染血的树叶漫天飞舞，一如猩红的落花。这是一场视觉的盛宴，令人目不暇接。此时，直播间的观众人数开始疯涨了起来，50万、100万、500万。守村人张川正以燎原之势火遍全网。就在他用一部全程无尿点的大片震惊国人之时，高层们也开始关注起了这位守村人。我原以为吕安安已是天降麒麟，没想到还有人比他天赋更高。这是谁的部下？江右郡魔灾防卫厅内，厅长钟玉安死死盯着大荧幕中的张川，赞誉之词脱口而出。回上峰，这是东关岭的守村人，隶属于昌谷城防卫所。部下恭敬答道：好一个麒麟子啊！支援什么时候能到？部下查阅了一下记录，谨慎回答道：支援已经从昌谷城出发，但东关岭山路迂回，需要半个小时才能到。太慢了，就不能快一点？钟玉安眉头猛地一皱，指着大荧幕中的张川说道：这家伙才15级，很难撑到30分钟。可是部下露出了为难的神色。昌谷只是座小城，驻防职业者的等级最高不过40级，这些2转职业者还没有长距离飞行的能力，只能通过陆路驰援，这就需要穿越崇山峻岭，半个小时的驰援时间已经是极限了。经验丰富的钟玉安也明白这一点，他沉思了片刻后，对部下沉声说道：给我联系各部门的头，开视频会议，不能让这个麒麟子死在这里。就如钟玉安所预料的，张川的能力再强也有极限，一人独占百头魔物的他体力已经见底，能战到现在全靠高超的战斗技艺支撑。枪！长枪格挡住斜劈而来的战斧，迸发出四散的火星。体力透支的张川没有在第一时间将柴狗人震开，一人一兽在撞击之后开始比拼起力量。在高大的柴狗人面前，身高1米8的张川仍显瘦小，但力量却反向碾压。柴狗人刀斧手不断后退，似有支持不住的趋势。周围的柴狗人见此更是一拥而上，想借此机会将这个可恨的人类剁成肉泥。放肆！张川怒喝一声，猛地震开上方巨斧，而后枪抵地面，身体跃而起，以双腿扣住了身前柴狗人的脖颈。走你！哗啦！长枪上挑，扬起一阵沙石。借着这股力量，张川箍着柴狗人原地转圈起来，同时长枪在其手中舞成了致命的银色花朵。噗呲，噗呲，噗呲！围攻而来的柴狗人成排倒地，空中飞舞起了一圈血雾，好似血莲盛开。作为旋转轴心的柴狗人被惯性甩出之后，张川一时堪堪落地，以枪杆支撑起脱力的身体。此时柴狗人的数量已减损至50，但山隘之后仍有犬吠传来，还有魔物即将加入战场，此战凶多吉少。撤退吧，你只是个外乡人。重压之下，人难免会产生退去的念头，可这个念头刚起就被张川掐灭。撇开系统任务不谈，他身后还有着近千村民，临阵脱逃，他们就会惨遭屠戮，而自己以后也再没资格做守村人了。那样的话，系统任务会彻底掐死。而且张川前世就是一个兵，
逃兵是不可能做逃兵的，上辈子不可能，这辈子也一样。想到这，张川脚踢枪杆底部，抬枪指向身前魔物，喝道：“荣誉张三爷，在此求死！”五羊城白鹿别墅区，装修简雅的房间内，吕安安坐立难安。他的电脑上正播放着一段快剪 MV， 那正是东关岭守村人与魔物间的战斗画面。在张川浴血奋战的时候，有不少 UP 主已将他的直播画面录屏并剪辑为了各式各样的卡点 MV， 精彩绝伦的打斗场景，配上极富节奏感的背景音乐，东关岭一战已被渲染的炸裂爆燃。吕安安也仅仅是看了30秒视频就坐不住了。作为年轻一代的二转职业者，他身边的强者并不少，可是这位守村人却给了他前所未有的震撼。头戴野蛮的面具，身穿陈旧的轻甲，手持粗制的长枪，肩披蓝缕的披风。这个喜欢了自己1094天的守村人，没有精良的装备与华丽的魔法，但却站出了他最憧憬的英武身姿。好帅！就在吕安安的看的两样放光时，屏幕上却弹出了一道窗口，江右郡防卫厅申请连线。呀，开始了吗？吕安安恍然醒悟，这是防卫厅召开的紧急会议。助理之前就已经知会过他了，吕安安只能按捺住萌动的心思，先办正事。连线接通后，屏幕上当即出现了3道身影：江右郡防卫厅厅座钟玉安，荆楚郡防卫厅厅座李明启。两湖大地的巨头都到了，阵容不小啊！吕安安深吸口气，而后朝第3道身影望去，这是战歌统帅。3道身影中有着一个头发卷曲的微胖男子，他正是龙域唯一的4转诗人异神。两位厅座好，小美女你好。不同于2位上峰的严肃，异神笑着对大家打了个招呼：你好。初次和偶像对话，吕安安不免有些紧张。这时钟玉安开门见山道：时间紧迫，我就不废话了，临时找到2位，是想请你们合力驰援东关岭的战斗。驰援东关岭？我们？吕安安与异神皆是眉头一皱，他们身处的五羊城距离东关岭不算远，但也绝对不近，怎么会舍近求远让他们来驰援呢？就在2位有些疑惑时，荆楚郡的李明启解释道：虽然跨了郡，但五羊城离东关岭并不远，我们可以借用凤鸣谷的范围增幅，让异神的战歌覆盖到东关岭，从而达到远距离增幅张川的目的。套！李明启的声音铿锵有力，在他的解释下，吕安安与异神很快就明白了这次驰援的形式。异神能以战歌来增幅身边职业者的基础属性，但这必须要求歌声能够覆盖得到目标，而五羊城的 S 级道具凤鸣谷正好能让声波汇聚在一起，朝指定方向传递。如果在五羊城唱响战歌并奏响鼓声，的确是能够覆盖到东关岭的。不过战歌的增幅会随着传播距离递减，到达东关岭后可能就只剩下10%至15%的增幅效果了。想要提升，就需要另一种力量的协助，那便是吕安安的天赋能力法香轮环。法香轮环 SS 级天赋，能够以法香加持职业者，为其提供300%的技能增幅与属性增幅，并与其共享自身所有技能。法香轮环的加持下，异神的技能效果直接翻3倍，这还不算吕安安自身所带的各种增幅光环。如此一来，战歌传达到东关岭的后增幅效果最差也有30%，对于张川来说已经是非常大的提升了。然而钟玉安的计划还远不止于此，我已经得到龙域最高层的许可，在异神颂唱战歌之时，我会让龙域所有的诗人进行合唱，以触发凤鸣谷的共鸣效果。如果能够成功，张川将会获得60%至70%的增幅效果。听到钟玉安的话后，吕安安与异神都有些激动了起来。这位听奏的意思很明显，他要举龙域之力为张川奏响战歌。他来头这么大的腰，一时间吕安安有些失神。异神这边却是双手一拍，兴奋道：这个计划太震撼了，我必会完成使命。很好。荆楚听奏李明启郑重说道：我已经让人架设好了凤鸣谷，2位现在就出发吧。异神点了点头，望向了吕安安：小美女，我们在凤鸣谷下见，很期待你的法香加持。断开连线后，吕安安又看了眼 MV 视频，画面中的张川正独自鏖战，那卓绝的英姿越看越是震撼，也越看越是喜欢。加油，这就去帮你。依依不舍地关上了电脑后，吕安安夺门而出。东关岭的山隘中，柴狗人尸横遍地，而张川依旧挺枪独舞，浴血奋战。可来袭的柴狗人似乎无穷无尽，持续的消耗下，张川的动作已逐渐迟缓，身上也出现不少血痕。完了，主播好像要支持不住了呀！支援呢？支援怎么还没到？都多久时间了？最近的昌谷城没有3转职业者，他们飞不了呀。那怎么办？主播不会要死在这了吧？直播间内的观众也已看出了张川的疲态，一时间大家都焦虑了起来。张川虽只是个守村人，但已展现出了极强的战斗天赋。同为龙域人，大家都不希望这颗星星再次陨落。给我挺住啊，混蛋！你已经火了，别在这倒下！加油啊，我的老哥！带着龙域国旗的弹幕如潮水般涌出，一时间直播间内满屏飘红。然而其中却也夹杂着一些的不太和谐的弹幕。要死了思密达，啧，终究是个15级的弱者罢了。龙域的驰援能力真是弱呀！都过多久了还没来人？要换做我们，支援早就到了。几条阴阳怪气的弹幕飞过，在直播间中显得极其扎眼。哪里来的宵小，竟敢在此嘤嘤狂吠？你们支援快是因为地方小，我们龙域一郡当你们一国，一村当你们一城，也不能这么说，毕竟别人曾统治宇宙。见有人来捣乱，颇具血性的国人纷纷愤怒回怼了起来。然而支援迟迟不到是现实，这些反驳多少有些苍白无力。
所幸就在这时，直播间内飘过了一条金色弹幕：小小们别跳，等会儿就让你们看看什么叫龙域力量。龙域力量，那是什么？四转强者的话语如雷霆之声，不止震慑了萧小，更倒让直播间内的众人看到了希望。看来是有大动作啊，听上去好像很厉害的样子。大佬，要不透露一下？面对众人的询问，那名四转强者只是简短回道：不用我透露什么，你们很快就会知道。听这么一说，众人更是期待了起来。直播间内的2000万观众都在担心张川的安危，难得有此热血一战，可千万不能以悲剧收场啊！就在这时，又一条金色弹幕蹦了出来。与之前的四转强者不同，这条金色弹幕在一开始就表明了身份：各位职业者，你们好，我是龙域顺天府官方人员。异神将在5分钟后为东关灵守村人唱响战歌，请所有诗人途径的职业者走出室外，以魔能协奏音律，与异神合唱，为战歌赋能。3秒内，直播间里一片寂静，随后便是如洪潮血浪般的弹幕飘过。顺天府的弹幕没有过多解释，但懂的人已经明白，龙域要举一国之力为张川奏响战歌，没有质疑，没有猜测，仅是一句话，便有100万人起身复命。所有诗人途径的职业者在第一时间走出室外，开始凝聚起魔力，为接下来的颂唱做准备。一时间，龙域境内的大小街道都充斥着律动的魔能，魔能相互叠加，协奏律动，孕育出了莫大威能。此刻，100万名诗人职业者已做好准备。同一时间，五羊城的凤鸣广场上树立起了一面散发着金色辉光的巨鼓，其鼓面直径6米，绘有凤鸣岐山之景。它就犹如一轮悬浮半空的烈阳，照亮了整片夜空。这正是龙域镇国神器 S 级道具凤鸣鼓。此时，吕安安与异神倚着华服立于鼓前，300名职业者环伺周围，1万名战警全程戒备，整座广场上都弥漫着一股肃杀的氛围。两位，开始吧。立于凤鸣鼓前的李明启郑重道。吕安安点了点头，双手结成法印。熊，金色的烈焰顿时凭空绽放，将他娇小的身躯包裹了起来。数秒的燃烧之后，吕安安的身形已经消失，取而代之的是一柄火焰纹理的金色轮环。嗡！金色轮环出现的一刹那，凤鸣广场上立刻掀起了一阵能量波动。这股能量不似魔力，而是神力。噌！金轮灵性的在空中飞舞了一圈，随后便朝异神掠去，在他的身后缓缓悬浮了下来。顿时，异神便被笼罩在了金光虚影之中，身后仿若显出了一尊雌雄不变的神明法像。神力掀起的涟漪荡开，身着华服的异神缓缓漂浮而起，他的面容突然变得冷峻，眼神却炙热如岩浆。咚！随着凤鸣鼓被李启明敲响，所有人的心脏都好似受到了撞击。同时，低沉的吟唱声开始响彻五羊城。都是勇敢的，你额头的伤口，你的不同，你犯的错，都不必隐藏。你破旧的短剑，你的面具，你的自我。此刻，龙域千万诗人都感受到魔音律动，情不自禁的便开始跟着合唱起来。为何孤独不可光荣？只有完美才值得歌颂。谁说污泥满身的不算英雄？魔力层层叠加，律动开始相互协奏。从两湖大地到三江之源，从彩云之南到北国雪域，东方万万里疆域，遍地飞歌。举国合奏战歌是从未有过的壮举。龙域官方也将此次行动全程直播，各国人士都可通过网络终端或神域界面观看。此刻，龙域子民皆是侧耳倾听，轻声哼唱，而那些魑魅魍魉却是瑟瑟发抖，难以镇定。千万诗人合唱，这是怎么做到的？上帝啊，我感觉我的手在颤抖。那面鼓是什么魔器？有什么作用？太震撼了！这就是巨龙的低吼吗？全球上亿观众通过各渠道涌入了直播间内，共同观看着这一场空前的盛况。当他们听到那万人合唱的歌声时，无论国籍与人种，皆是感到心头一震，不禁被激发凉了起来。这一呼百应组织的力量是任何国家都无法拥有的。龙域的亿万民众就是一个整体，这是一个伪装成国家的文明。就在人们为这壮举震惊之时，异神却是双手一抬，原本低沉的音调逐渐攀升，沙哑的嗓音也开始高亢了起来。见你孤身御锋芒，敬你不屈的高亢，爱你对峙过死亡，不肯放下枪。歌词掷地有声，震撼人心的音律直冲脑门。光是听到这歌声，就以血气上冲，渐渐沉浸在了这燃烧灵魂的战歌中。此时，远在东关岭的张川也是全身巨震，战歌已经跨过山岭，传递到了他的耳畔。同时，一股力量凭空降临在了他的身上，融进血液，灌入灵魂，伤口飞速愈合，体力瞬间暴涨，全身上下都已灌满了力量，燃烧、沸腾、翻涌。张川的心脏剧烈跳动了起来，仿佛是在银河战歌的鼓点。他虽然不知道发生了什么，但心里却莫名起了一个念头：此生无悔，入龙域。呀！在受到战歌的鼓舞后，张川又重回了巅峰状态。相反，柴狗人们却露出了惧意。此消彼长间，局势瞬间逆转。张川舞动长枪，再入敌阵，刺、跳、劈、扎、蹦，枪出如龙，笑破苍穹。寒崖勾起一串串血雾，随红缨飞扬。长枪舞动之间，犹如一杆猩红色的旌旗。爆发之下，张川像风卷秋叶一般，飞速收割着魔物的性命。秀起来了，又秀起来了！我张三爷又雄起来啊！举国合奏战歌，这只有龙域才有这样凝聚力吧？刚才的欧巴呢？睁大你们的狗眼看看，什么是龙域力量！见张川再次呈现出碾压之势，直播间内的观众立刻沸腾了起来。
而那些阴阳怪气的宵小却是默了言语，反倒是一些友邦人士一一点赞起来。不愧是我们的达瓦里士，好样的！这才是真正的战斗民族，盘踞东方的巨龙。但愿我们的友谊长存，来自巴铁的祝福。片刻之后，呈包围之势的柴狗人已经溃散，他们如潮水般向山隘之后退去，全无战意。正当张川要取下弓箭一一点杀时，山隘之后却传来了一声低沉的呜咽。嗷！一阵低沉的呜咽响彻天地，聚集在山隘入口的火光剧烈闪烁了起来，似乎是感受到了莫大的杀意。下一秒，一尊高大的身躯从火焰中探出，犹如来自地狱的魔王，血红色的眸子透过火光直视而来。张川当即浑身一哆嗦，好似有被人看穿的感觉。是洞察术，他在用技能审视我。张川双眉紧锁，回望了过去。人类，你很强，可敢与我一战？红钟般的声音响起，那尊巨大的身躯踏着火焰而来，与退入山隘中的柴狗人形成了鲜明对比。他全身罩着一套黄铜色甲胄，红色的披风拖拽在地，宛如一条血河。黑毛附着的手臂上满是虬结的肌肉，一柄圆刃巨斧被扛在肩上，反射着橙红色的火光。随着巨大身躯的逼近，张川缓缓抬头，面具下的双眸如深潭般平静。他竟然能口吐人言，看来资质很高，有点意思。洞察术观测之下，眼前巨物的信息显露了出来。魔物柴狗人首领，等级22级，资质白银3星，技能洞察术痛苦打击枯萎诅咒2为一体。特殊备注：柴狗人中的翘楚身怀传承之物，存在等级差的情况下，洞察术会失效。然而张川的洞察术却比别人强多了，甚至能看到一些隐藏备注。传承之物，张川的瞳孔骤然紧缩。传承之物就是隐藏技能、装备、道具的总称。难道说这头柴狗人首领能爆出隐藏物品？没想到还有意外收获。面对比自己高出7级的首领级魔物，张川的嘴角竟浮现出了一抹笑意。今夜他不仅要获得系统奖励，还要收获一件传承物品。无论是技能还是装备，只要挂上传承的标签，那无疑不是价值连城的稀罕货。这怎么能不让他兴奋？柴狗人首领比张川高出了7级，已经形成了等级压制，这将会让张川的大部分攻击无效化。对此，张川毫不畏惧。战歌不光给他带来了属性增幅，还令其获得了不少被动技能。这些被动最次都是 B 级品质，其中还不乏高速再生、致命巧劲之类的 A 级被动。这都是统御战的光环增幅，从一开始就伴随着战歌加持在了张川身上。有了这些被动的协助，等级碾压的劣势也被弥补了。张川完全有信心击杀柴狗人首领。想到这，他拉开架势，喝道：“龙玉张川，接阵！”柴狗人首领满意的笑了笑，随后发出了一声呜咽，示意喽啰们退下。此后，山隘中便只剩下了2道声音。相比张川的不惧不畏，直播间内的观众却是焦虑了起来。艾玛，这 BOSS 气势好强啊，似乎不是一般的首领级魔物。柴狗人首领一般都有20级以上，这已经形成等级碾压了，就算有战歌的强化也很危险啊！大家别慌，支援队也快到了，三爷再周旋一小会儿就行。就在大家相互安慰、为张川鼓励之时，那些见不得人好的宵小之辈又跳了出来。哈哈，等级碾压了思密达，看他怎么办！举国奏响战歌有屁用？能提升等级吗？龙玉人就善于表演和作秀，实力都在嘴上。危机关头，竟还有人阴阳怪气。龙域的观众们都纷纷被气出国骂，就连一些友邦人士也下场参战起来。其中要数熊国的职业者最为激动。我很疑惑，你们为什么这么嚣张？一无体育精神，二无战场荣誉，还妄图统治全宇宙。如果不是给人当孙子，你们根本不可能在灾厄中存活。说到这里，爷爷不服了。抱歉，我们并没有这个孙子。有没有这种可能，你们说的孙子只是狗狗？就在各国围攻欧巴之时，一神的战歌已经唱至高潮部分，他的身影已经飘至的50米高的半空，身上的法相须隐幻化出了3头6臂，金光普照，宛如神明显圣。去吗？去吧，以最卑微的梦；战吗？战吧，以最孤高的梦。至那黑暗中的呜咽与怒吼，高亢的旋律伴随金光绽放而出，在凤鸣谷的增幅下，化作道道怒浪，涌向了东关岭。谁说站在光里的才算英雄？在听到战歌的一瞬，张川的身上散发出了金色辉光，他的状态与属性已经增幅至了顶峰，身后甚至出现了隐隐法相。想起1000个昼夜的孤独守望，张川的情绪在这一刻全部爆发。当战歌的最后一句词落下后，孤勇者挺枪走马，化作了一缕金芒突刺向前。柴狗人首领皱了皱眉，眼前的人类似乎并没有想象中的弱。不对，他很强。金芒闪烁，罡风扑而来，这股力量不得不防。柴狗人首领瞳孔一缩，下意识地抬起斧子格挡。当，枪尖刺在斧面上，迸发出了一圈气浪。身高3米的柴狗人首领在长枪轰击下，竟连退了3、4步。这力量不对啊！堪堪稳住身形的柴狗人首领心中一凛，刚想朝对方使出枯萎诅咒时，却见其身影已消失在了原地。好快，在左边！正当柴狗人首领做预判格挡时，那道拉出残影的身体却是猛地一掷，下劈的长枪当即顿在半空中。嘣！惯性之下，枪头巨震，红缨中的鲜血被崩出，化为一抹红雾。喂！柴狗人首领心中暗道一声不妙，眼前猩红一片，视线被血雾遮挡大半。这一瞬，他丢失了对方的视野，顾不得太多，柴狗人首领猛地挥起斧子，原地横扫。
以他的猜测，对方必定是用血雾掩护，想要从另一侧突袭自己。轰！巨斧近乎360度横劈，带其凛冽了罡风，地面沙石呈扇形散开。对于这一击，柴狗人首领十分自信，只要那个人类敢靠近，就必定会被拦腰斩断。噗呲！柴狗人首领自信不过半秒，一股剧烈的疼痛感便从左肩传来。只见一道寒芒由上自下袭来，在灌入自己肩胛骨中后，又猛地上挑。哗啦！鲜血如井喷般洒出，绽放成了一道道血花。原来在震出血雾后，张川并没有上前，反而是施展了2连跳跃，来到柴狗人首领的侧上方。刚才的横扫虽然近乎360度，但那只是一个圆圈，可防不住他由上自下的突袭。在致命巧劲的被动增幅下，这一击刁钻的透过了层层甲胄的间隙，刺伤了柴狗人首领的筋骨。其粗壮的手臂顿时失力，手中沉重的双手斧猛地垂了下来，这又再次给出了致命的破绽。沉重的双手斧猛然垂下，柴狗人首领的身体重心当即偏离，整个身躯都往右边倾倒。张川开启迅捷步伐，闪至其左侧，接着舞枪横扫，跪下，啪！枪柄如鞭子般抽打在柴狗人首领的左腿反关节上，猛烈的力道强行使其膝盖弯曲，狠狠砸在了地上。嗷！半跪在地的柴狗人首领发出了一声不甘的怒吼，可张川却没有给他虚发情绪的机会。长枪横扫之后，他直接顺着惯性转身，随后又猛地刺出了一记回马枪。就在长枪要刺入柴狗人首领的喉咙时，那巨大的身躯却出现了一阵模糊。呼！血色的披风化为了一道猩红的流光。下一秒，柴狗人那巨大的身躯便移动至了10米开外。瞬移技能，张川眉头一皱，心中极其惊讶。在刚才洞察术的鉴定下，他已经知道了柴狗人首领的所有技能，其中可没有瞬移类的能力。难道他还藏了一手？猜想到这，张川又摇了摇头，不可能，就算有隐藏，在洞察术下也会出现问号提示，不会完全看不到。比去格，张川再次以洞察术观测而去，思绪停留在了那个名为2位一体的技能上。这技能什么效果？怎么没听说过啊？守村的3年以来，张川早就将已知的所有技能了解一遍，他不认识，那很大可能是隐藏的传承技能，这可难办了。张川深吸了口气，表情愈发的凝重。在这个以武为尊的世界，知识依旧是强大的力量，只有熟知每一种技能，才能做到知己知彼，百战不殆。而眼前的敌人竟藏有自己认知之外的能力，对此必须要警惕起来。这里不是游戏世界，可没有吃技能是错的机会。就在张川满脸凝重的时候，直播间内却是惊呼声一片。观众们并没有注意到刚才的细节，他们看到的是张川对柴狗人首领的全面压制。这太夸张了吧？说好的等级压制呢？到底是谁等级更高啊？我怎么看不懂了？我已经25级了，但也单刷不了柴狗人首领，问题是出在哪了？难道我是个废物？前面的废物，你不是一个人。此时，那些幸灾乐祸的宵小们也没了言语。画面中的这个龙玉人，无论是战斗技能还是战斗意识，都是顶尖水平。硬黑只会显得自己愚蠢，他们只能在心里默默为魔物加油，希望他争口气，能将这个潜力惊人的龙玉人终结在这里。千万别让这家伙成长起来啊！柴狗人首领加油，思密达！柴狗人首领似乎是听到了某些人的鼓励，他的身躯再次以极快的速度移动起来，肉眼观测之下，只能看到一道红色的残影。枪！暴起的柴狗人首领单手持斧，疯狂地朝着张川斩击。长枪与巨斧猛烈地拼撞在了一起，爆发出了振聋发聩的声响。连续的斩击之下，张川渐落下风，同时他还感受到了一阵火焰灼烧般的刺痛，是痛苦打击。张川咬牙震开了巨斧，施展迅捷步伐迅速后撤。痛苦打击是狂战士的职业技能，能在攻击之时将怒意灌入敌方身体，令其受到从内至外的持续伤害。剧痛之下，张川的身体不禁颤抖了起来，拿枪的手也有些不稳当了。他的速度变快了数倍，但力量似乎没有变化。虽有烈焰灼烧的痛感在身，张川却依旧保持着冷静。痛苦打击虽会带来持续的伤害，但却并不致命，而且让他还有高速再生的被动加持。除了忍受疼痛，这个技能几乎可以无视。他最在意的还是那个名为2位一体的技能，竟能让柴狗人首领瞬间变得迅猛起来。这不仅仅是移动速度的暴涨，更有反应力、精准度、平衡感等诸多增幅，就好似敏捷属性瞬间翻了数倍一样。对了，这一定是增加敏捷的技能。想到这，张川心中已经明悟，这个2位一体或许就是柴狗人所携带的传承之物，隐藏技能。如果是隐藏，就肯定不止增加敏捷这么简单。2位一体，我懂了。张川的眼神凝重了起来，陷入了生死抉择。痛苦打击虽不致命，但却堪比酷刑。若非张川韧性过人，早就在剧痛下崩溃了。即便能够忍受，他的反应力也要大打折扣。而柴狗人首领的敏捷又翻了数倍，这样打下去，势必会陷入更绝对的劣势。看来是要下狠手了。想到这，张川从背包中取出了一瓶猩红色的药剂——狂乱毒素。中毒者将受到蚀骨之痛，陷入疯狂，同时全属性增加40%至60%，痛感越强，增幅越大，持续20秒。20秒后，中毒者将进入虚弱或昏迷状态。该药剂虽被称为毒素，但却被广泛当作增幅道具使用。对于职业者来说，这是孤注一掷的选择。如果不能在20秒内结束战斗，那将会陷入绝境。不到万不得已的情况，没有人会选择服用。羊头骨面具下，张川的眸子中涌现出了一丝疯狂之色，那是赌徒才会有的神情。不过，在这略显疯狂的目光中，
还裹挟着一抹坚定不移的自信神色，仿佛是在开盖前便已知晓了骰子的数字。咕咚，咕咚，张川喝下了猩红的药剂，毫不迟疑，随后便是一股剧烈的痛感袭来，好似有着数万只蚂蚁在啃食自己的骨髓一般。下一刻，这钻心的痛苦便转化为了增幅。张川只觉得自己的属性又迎来了一次暴涨，那狂乱的力量好似困兽一般，在他体内横冲直撞。啊！一阵咆哮声起，羊头骨面具下的双眼泛出了红色的光芒，身后蓝缕的披风随气息飞舞，好似张牙舞爪的鬼影。战歌加持下的金色辉光逐渐变色，过渡为了妖异的红。此刻，张川的气势竟如妖魔，连那隐约可见的法香虚影也有了几分狰狞之色。见此，柴狗人首领也是一怔，竟不自觉地向后退出了一步。这不至于吧？三爷真男人啊！对自己用狂乱毒素，太冒险了！再坚持下，等支援队来收尾啊！直播间的观众们看到这一幕后，都倒吸了口凉气。令人陷入狂暴的技能和道具可不少，诸如狂战士的怒战、机械师的兴奋剂、机械红温、魔能法师的魔能超载，这些技能都有着狂暴化增幅的能力。但最有名的还是狂乱毒素。第一是因为它廉价，第二是因为副作用极强，别人狂化后最多会被套个虚弱效果，而狂乱毒素却能令使用者失去意识，这妥妥的是赌命啊！不是你死，就是我亡的那种。每年因使用狂乱毒素而死的人都不在少数，龙域官方也曾发出过非必要不使用的倡导，可见这个道具有多么的极端。看到张川如此冒进，直播间内的许多职业者都有些不解。如果是之前那般的绝境还好说，可现在张川完全有能力拖到支援队赶到，根本没有必要去赌。如果他因此死在了东关岭，那得多可惜啊！就在大家揪心之时，一串金色弹幕闪烁了起来。张川的选择是正确的，在柴狗人首领的痛苦打击下，拖得越久反而越危险。那种烈焰焚身的痛苦可不是一般人能承受的，而狂乱毒素正好能将这痛苦转化为增幅。各位，我们可以准备庆祝了。张川会在20秒内结束战斗的。就在此时，满身狂乱气息的张川已经急掠而出，向着步步后退的柴狗人首领奔袭而去。枪！兵器碰撞声再起，巨力挥舞之下，张川手中的长枪已呈现出弧度，犹如一杆鞭子般朝着柴狗人首领疯狂抽打。猛烈的攻势下，对方只能持巨斧抵挡，毫无还手之力。一连10余击下去，柴狗人首领的虎口已经崩裂，与鲜血同时流出的还有那双眼中的凝重惧色。凌厉的攻势下，柴狗人首领甚至没有功夫朝喽啰呼救。此刻的他心里就只有后悔，非常的后悔，干嘛要和这个人类单挑呢？完全没搞清楚状况啊！然而，这个世界上没有治疗后悔的药剂。张川的攻击越发凌厉了起来，此时的他似乎完全沉浸在了战斗的快感中。刺、跳、蹦、劈，直抽的柴狗人首领连斧头都握不住了，给爷死！随着一声暴喝，长枪自上劈下，裹挟着崩裂天地之势。柴狗人首领硬着头皮架起斧子格挡，啪！枪柄与斧柄剧烈撞击，发出了一声脆响。张川的长枪竟然断裂成了2截。柴狗人首领见此，当即面露喜色。可是张川的下一举动却让他瞳孔紧缩。只见张川随手扔下了断枪，而后如狼似虎的猛扑了上去，用那满是老茧的双手死死地抓住了柴狗人首领的斧柄。他要干什么？赶紧拉开距离啊！武器都没有了。艾玛，看得我血压都升高了。直播间内的观众见此一幕，心都跳到了嗓子眼，完全想不通张川想要干什么。不过他们很快便知道了答案。砰！染血的羊头骨狠狠地撞向了柴狗人的面门，顿时血花飞溅，犬牙崩裂。嗷！柴狗人首领发出一声哀鸣，显然是被打到了7寸。狗鼻子是犬科的通用弱点，是他们身上最脆弱的部位之一。张川这一记头锤直接把柴狗人首领的眼泪揍出来了。哇，看着就好痛，过分了啊！三爷！这一瞬间我鼻子抽了一下，直播间中的观众都不自觉地摸了摸鼻子，那些2转职业者更是惊呼连连。这太疯狂了，他就不怕被柴狗人咬到脖子吗？简直是亡命之徒！这家伙完全不按套路出牌啊，太狠了！幸好他是龙域人，不，幸好他是人类。2转职业者的战斗经验不可谓不丰富，但他们却完全预判不到张川的下一步动作。这人就是个战斗疯子。就在众人心惊之时，柴狗人首领却在承受着莫大的痛苦。砰砰砰！张川的头锤连续撞击着柴狗人的鼻子，一下更比一下猛烈。在此玩命的攻击下，柴狗人首领已经是哀嚎连连，血肉模糊。同时，张川那沾满血污的羊头骨面具也出现了裂痕。砰！随着一次全力撞击，羊头骨面具彻底碎裂，面具下的面容也显露了出来，棱角分明，剑眉朗目。大家没有猜错，三爷的颜值正如他的战斗技一样高。这一刻，直播间内彻底沸腾了起来，满屏的弹幕清一色的只有2个字：老公。英俊的面庞配上高大的身材，绝对符合大众的审美，就连不少男性都跟着起哄了起来。论颜值，我航城吴彦祖只服三爷。三爷，我可以为你女装。完了，我感觉我弯了。套。张川露脸，全网兴奋。而那张英俊的面庞，在柴狗人首领看来却是极其的狰狞。咱俩到底谁是魔物啊？短时间内连续被撞击弱点，剧痛一浪高过一浪。随着张川的最后一次撞击，柴狗人首领绷不住了，他的双手不自觉地放开了巨斧，
捂着鲜血淋漓的鼻子呜咽了起来。此时的他哪还有刚登场的那股气势，完全就是一头丧家之犬。而那脱手的巨斧也落在了张川的手中，他与柴狗人首领一样，都沉浸在了难以言喻的剧痛之中。但不同的是，张川有荣誉举国奏响的战歌加持，有镇守山隘的坚定信念，有完成系统任务迈向人生巅峰的冲劲。在这一切的加持下，他依旧保持着清醒的意志，感受着巨斧沉甸甸的重量。张川将力量催生到了极致，双腿与腰部同时发力，弹跳而起，回旋斩。在战歌、法香、狂乱的三重加持下，这一记回旋斩的伤害已突破了400%的增幅。宽大的斧刃拖拽起半月形寒芒，无足且无情地掠过了柴狗人首领的脖颈。噗呲，一颗硕大的狗头凌空飞起，血浆如开了闸的迸，喷涌如注。柴狗人首领还未从剧痛中醒转，便已命丧黄泉。与此同时，张川的耳边也传来了一串提示音：击杀首领级魔物，正在根据评分结算奖励。这是神域界面中的提示，击杀入侵现世的魔物也会有几率爆出物品。精英级别的需要看资质，而首领级别的则是必定出货。叮，越级挑战，全程压制。此战评分为 S 级，获得3倍经验奖励点经验，获得技能2为一体 B 级。由于战斗评价为 S， 你解锁了一项成就天赋，请从如下成就中选择一项： 1. 土狗背 B， 对犬科类魔物伤害增加 15%。 2. 荒野旅人 B， 脱离战斗后5秒快速恢复体力与魔力，大幅度减轻30级以下毒素的负面效果。都不错啊，不得不说，这2个成就天赋都极其实用。犬科魔物是个大类，覆盖了数千种魔物，全都增加 15% 的伤害，这收益可不小。但是对于职业者来说，保证生存能力永远是第一要务。在凶险的秘境中，最令人防不胜防的就是各类毒素，属性降低，抗性削弱，持续伤害，见血封喉。毒素的种类千变万化，可不是靠一瓶解毒药剂就能够化解的。仅仅是纠结了片刻，张川便选择了荒野旅人。在选择的一刹那，张川的体内便涌起了一股暖流，那万已蚀骨的痛楚瞬间减轻到了可以忽略的程度。这是毒素抗性在起作用了。获得成就天赋的同时，给的3倍经验值也够张川升级了。升级是需要手动的，因为积累的经验值还有其他用途，比如提升副职业等级或宠物等级之类。这些东西张川都没有，自然是选择升级。恭喜你升至了16级，你获得了5点自由属性点，你获得了2点技能点。职业者的属性分为力、敏、体、智4项。力量直接对应物理伤害、负重能力，敏捷在对应精准、反应、速度的同时也兼具物理爆发伤害。体质对应抗击打力、耐力、恢复能力。精神对应法术伤害、魔力上限、法术效果、法术抵抗等。作为全职精通的散人，张川的加点方式就是尽量均分，这样才能驾驭住各种战斗模式。加点后，他的基础属性变为了力量35、敏捷35、体质35、精神35。舒服，看着4项属性数值完全一致，张川感觉自己的强迫症好多了。随后他又将目光放到那本技能书上，技能2为一体 B， 可将任意一项属性值变为力量与敏捷属性的总和，持续时间20秒，冷却时间50秒。备注：此技能可传承。好强！仔细品味了一番，张川不禁脱口而出，这技能真无愧于传承标签。除了自己这个属性均分的奇葩，所有的职业者都会有明显的长处与短板，哪怕均衡发展的游侠也不例外。比如力量高的战士精神必定低，敏捷高的刺客身板肯定脆，而2为一体却能在短时间内让人弥补短板或是放大长处。比如力量加敏捷强化体质，或是力量加敏捷强化力量，哪怕是只加敏捷的骷髅刺客，也能在必要时刻切换为坦克或战士。4项属性皆可提升，这太适合我了。张川的内心无比激荡，要发挥散人的全能优势，必须要平均分配属性值，这就导致他无法和别人一样堆砌出一项较为突出的属性。若非有系统给予的60点自由属性，张川的单项属性可能就只有别人的1/3。Ik iota u， 而2为一体的出现，不仅弥补了这一劣势，还为无职散人的战斗模式提供了更多思路。灵活增幅4项属性，无论是打爆发还是拼耐力，张川都能占据上风。终于结束了，张川举目望向山隘，周围已经是一片安静，只剩下零星的火光在摇曳。在柴狗人首领死后，那些喽啰也尽数退至了山隘后方，东关岭的危机算是暂时解除。张川看了下时间，距离12点还有10分钟，执行了3年系统任务即将完成，更加丰富的奖励还在路上。想到这，他顺手将直播间的标题修改为了16级散人首村结束，喜欢安安的最后一刻。危机解除后，脱力感才如潮水般涌来。此时的张川已是轻甲碎裂，满脸血迹，就好似从尸山血海中下来的幸存者一般，狼狈的不像样子。他拖着疲惫的身躯走到一棵大树旁，缓缓坐下。此时狂乱毒素的副作用也开始显现，张川只感觉虚弱无比，意识也开始模糊了起来，但他依旧强打着精神，警惕柴狗人们杀回马枪。突然4道身影从山坡上窜了出来，3男1女，皆是穿着同一款式的披风。终于来了呀！张川认得这款披风是防卫厅的制式装备，这4道身影肯定就是姗姗来迟的援军了。看到支援队到来，张川总算是放下了最后的警惕，坚韧的意志也在这一刻崩溃了下来。
眼前一黑，他失去了意识。外界，当柴狗人首领的狗头飞起时，张川的直播间顿时沸腾了起来，密密麻麻的弹幕汹涌而出，犹如全体龙域人的激动之情。张川，川神！我以为 BOSS 战会打得很拖沓，结果竟然这般的酣畅淋漓，吹我川神1整年，送我龙域万万载！全体起立！这一刻，不只是观看直播的观众，整个龙域上空都弥漫着长久不衰的欢呼声。诗人们相拥在一起，抒发着自己难以平复的情绪。他们刚刚参加了一场旷世之战，并且获得了胜利。他做到了，我们龙域人做到了！凤鸣广场上，一神悬浮于半空，振臂高呼着。他的声音透过凤鸣谷的加持，传到整个五阳城的上空，掀起了一浪高过一浪的欢呼。化为法相轮环的吕安安重归人形后，便迫不及待地进入了张川的直播间。当看到那满脸血污的面庞后，他的心头突然一震，好似被什么东西击中了一般。帅呀帅呀！吕安安面颊微红，暗暗笑道。而在这时，直播间的标题却变动了。好气！自 SS 级天赋被曝光以来，吕安安便得到了国家的着重培养，凭借甜美的长相，更是收获了无数粉丝，喊他老婆的人可谓是不计其数。对于这些占便宜的行为，吕安安起初是有些不自在，但也慢慢习惯了。可这一次，他却跟一个直播标题较起真来了。喜欢安安的最后一刻，这是什么意思呀？爱会消失的吗？吕安安的脸颊顿时鼓成了包子。他虽然知道张川是在蹭自己的流量，但依然气不过这种始乱终弃的行为。然而，此时的吕安安还没反应过来，张川已经不需要蹭谁的流量了。他的大名早就响彻国内外，成为了人们口中的川神张三爷。早在他击杀柴狗人之前，各新闻站就已经准备好了文章。当柴狗人首领倒下的一瞬，所有新闻站都按下了发布按钮。为了他，龙域举国奏响战歌，五指散人竟打出了封神一战。认识龙域，从一名守村人开始。各路新闻稿齐发，关于张川的信息只要一经发布，立刻就能获得全网关注。就连那些与张川有过交集的人，都被各路记者与编辑给盯上了，连夜对他们发起了连线采访。你要说张川给我的印象，他人挺随和，说话也风趣，最让我喜欢的还是那股自信的气质。至于颜值嘛，那自然是帅到没边了。10余个嘉宾连线下来，帅气和自信就是所有人对张川的共识。至于性格，倒是有着诸多说法。有人说他风趣随和，也有人说他孤傲冷酷，更有某位自称是其10年损友的人描述道，张川是个很有内涵的人。如果你愿意花1小时了解他，你会发现你浪费了1个小时。除了民间采访以外，官方的访问也同步开始。钟玉安作为这次驰援行动的总指挥，对张川的表现也是赞不绝口。在访问中，他直言自己最大的失职就是没有早些挖掘出这位麒麟子。之后，他又当着镜头的面承诺，江右郡将会在规定内给予张川顶格奖励。与此同时，荆楚郡的李明启也发来贺电，表示会赠予张川1套别墅与500万现金。送别墅？五阳城的吧？钟玉安听到这个消息后，也不顾在全国直播，当场就连线了李明启。老李，张川是我江右郡的人，你少打他主意。两位听作都已发话，全国各企业自然是坐不住了。经此一役，张川的前途不可限量，不趁这时候结个善缘，以后可就难攀高枝了。而且这也是蹭流量的好机会，各大企业纷纷在媒体上表态，要对国民英雄献上一份心意。车企送车，房企送房，附魔公司送附魔装备，药剂公司送10年金卡，举国上下一阵狂欢。而在此时，各大外媒却是五味杂陈，连稿子都不知道该怎么写了。硬黑吧，实在难找切入点；不黑吧，又完不成上面交代的任务，只能玩一玩文字游戏了。有人在渲染威胁，比如绅士们的不要小看东方巨龙，永远不要；也有人在谈及制度，比如大漂亮的举国之力的背后是集权；还有人妄想被迫害，比如孔雀王朝的举国奏响战歌是秀肌肉，我国已陈兵边境。当然，最不要脸的还要数宇宙中心的追溯起源，我们已将五指散人申遗。一时间，张川的大名远飘海外，甚至被崇尚武道的武士们列入了劲敌名册。不过，对于外界的纷纷扰扰，张川并不在意。他最关注的还是系统发布的奖励。此时的他正躺在昌谷城第一医院的病床上，偌大的病房内只有他和一名打着瞌睡的年轻护士。距离东关岭一战已经过去了6个小时，守望3年的任务早已完成，系统的奖励也发放了。只不过在这段时间内，张川一直有些迷糊，而且身边还有不少职业者的守护。他怕看到奖励后的自己控制不住情绪，从而引起不必要的怀疑。系统是他的终极底牌，可不能在人前暴露。于是张川先美美的睡上了一觉，在夜深人静时才偷偷醒来，接收系统奖励。叮，任务完成，恭喜你获得了道具天赋进化卡，恭喜你获得了 S 级技能涅槃再生，恭喜你获得了专属装备孤勇者的披风，恭喜你获得了150点自由属性点，恭喜你获得了60点技能点。3年的守望换来如此丰厚的奖励，系统诚不欺我也。看到奖励的一刹那，张川差点从床上跳了起来。暂且不说那相当于连升30级的属性奖励，最关键的还是那个道具天赋进化卡。张川不用看介绍就能知晓它的作用，提升天赋等级。张川的战斗体系是建立在全职精通的天赋之上，这个天赋要是进阶了，那他的实力将获得全面的提升。用脱胎换骨来形容一点也不夸张。万般激动下，张川直接使用了进化卡。叮，你的天赋得到进化，全职精通 C
晋升为了全职高手 B 级天赋全职高手，可学习所有职业前置技能与通用技能，并将所掌握的技能品质提升为 B 级。天赋卡消失的一瞬，张川立刻感受到了一股新的明悟。这一瞬，他的所有技能都提升一个台阶，全部晋升为了 B 级。这种品质的技能只有二转职业者才能学到，而且相比起那些职业技能，前置技能本就拥有冷却短、耗能少、易掌握的优点，唯二不足的就是威力弱且形式单一。可在天赋的提升下，这两点也被弥补了。就拿火球术来说，这原本是一个1级法术，只有火焰灼伤的能力，在被全职精通抬到 C 级后，不仅提升了威力，还有了范围性的爆炸伤害。而现在，火球术再次进化，拥有了更为可怕的能力。火球术 B 级，对目标造成灼烧伤害，并产生范围爆炸。若精神力高于目标，可燃烧其魔力值。一个前置技能竟能有3种效果，而且冷却和蓝耗还没有改变。看着火球术的技能介绍，张川大感惊诧。前置技能也被称为基础技能，仅需一个技能点就能学会。廉价的代价是效果单一且威力不足。虽然可以投入更多技能点升级，例如将火球术从 LV1 提升至 LV3，但这除了提升伤害以外，不会有任何改变。总结来说，技能升级只会在原来的效果上增强，但张川的全职高手却是让技能蜕变，强化原有威力的同时增添新的效果。熊，手掌翻动，1秒不到的时间，张川的手掌中便凝聚出了一团火焰，红色的火焰更加炽热，其中还隐隐泛着一抹妖异的紫。这是另一个维度的力量，魔能燃烧，太强了。张川喃喃道，他并不是在夸赞火球术的威力，而是在感叹自己天赋的强大。除了火球术以外，他的所有技能都发生了质变。迅捷步伐增加隐形效果，回旋斩增加吸血效果，2连使变为了3连使，且最后一剑增加击退效果。就连通用技能光照术也附带了精神震荡的效果。已知的前置技能与通用技能加起来足有上百种，现在张川掌握的还不算多，等到真正全职业精通时，那该会是何等的强大。而且张川有预感，天赋进化卡肯定不止这么一张，如果天赋能继续进化下去，那我岂不是会获得一身 S 级神技？查看完天赋的张川难掩笑意，又将目光投向了其他奖励。S 级技能涅槃再生，死亡前以火焰焚身就能获得重生，冷却时间100天。出这种高级货很容易让人飘啊。张川露出了一口大白牙。涅槃重生这个技能虽没有任何加持，但却给了张川极强的生存能力，只要不是立即死亡，都有机会重生。游戏降临现实就不再是游戏了，死了就是删档，可没有复活一说。涅槃重生虽也考验操作，但却大大提升了攻略秘境的容错率，只要不浪，想死是真难。最后，张川看向了最后一项奖励，装备孤勇者的披风，品质绿色3星，20级可进化，属性全属性加20，限制张川专属。词条1，无组队时全属性加20。词条2，待解锁。词条3，待解锁。专属装备这个名词触及了张川的知识盲区。穿越后，他已经将这个世界的知识恶补了几轮，虽不算是满腹经纶，也是学神一尊了。可是他却完全没有听过什么专属装备，这东西要么是前所未有，要么就是不曾公开的隐藏心秘。在这个世界上，有着许多被刻意隐瞒的心秘，比如传承职业、传承技能、传承道具，这些强大的力量都被学府与工会牢牢掌握，轻易不会外传。哪怕是龙域这样高凝聚力的国家，也做不到将国内所有的传承力量充公，就更不要说那些依法治国的国家了。哎，才刚从灾厄中崛起几年啊，这就开始占山为王了。人类啊人类，心里虽这么想着，但张川也没有过于抱怨。公开的前置技能与通用技能已经够他用了，而且自己还有可进化的专属装备，那些工会与学阀的手中还不一定有这稀罕物呢。将150点自由属性点平均分配后，张川的立名体质变为了73、72、73、72，其中每一个单项属性都已经超越了同等级职业者的主修属性，而且还没有算上装备的加持。孤勇者的披风上身，属性立刻破100，起飞了。张川满意的笑了笑，随后又蒙头睡了过去。人红是非多，在接下来的几天里，张川一直被人群簇拥着，各色媒体平台如飞虫般萦绕，无孔不入。好在防卫厅还是比较给力，张川的私人空间与隐私都被保护得很好。不过在官方场合下露脸肯定是少不了的。江右郡防卫厅的发布会上，厅座中岳安对张川进行了公开表彰，继2等功，授江右郡英雄勋章，同时也公布了对他的奖励，别墅1套500W 现金，加上荆楚郡的官方奖励，张川的名下已经有了2套别墅 W 现金。不过这仅是改善了他的生活水平，真正对他未来有大帮助的，还是要数保送东周联合学府的资格。此消息一经公布，发布会现场当即安静了下来。东周联合学府是集龙域、大汉、樱花、孔雀等国家创立的国际学府，表面上看这是做培养职业者的高等学府，从更高维度上说，它的存在是不言而喻的。这是各国的角力场，相互合作的同时相互竞争。该学府内收录了各国的职业途径与技能，是东周地区资源最为深厚的学府，其中的学生也是各国的门脸，数一数二的天骄。龙域每年被保送联合学府的人不会超过10个，大多都是拥有 S 级或以上天赋的天之骄子。可是张川的全职精通仅是个 C 级天赋，虽然在东关岭一战有很出色的表现，
但和真正的天骄比起来，还是有很大的差距。保送他进联合学府，确定没问题，这是一个存在巨大争议的举措。此时，现场的记者们都酝酿着提问的措辞。张川现在的名头正盛，一旦没有组织好语言，那就等着被喷吧。可是总有胆大的。一位金发女记者用蹩脚的龙语提问道：保送联合学府的门槛已经很明确了，要么是全国模拟考试的前30名，要么是拥有 S 级或以上的觉醒天赋。这2个标准，张川都没有满足。请问听座，你们保送他的依据是什么呢？听到这，钟玉安眉头一皱，拿起话筒想要回答，但这位年轻的女记者却抢话问道：是因为东关岭封神一战吗？但那也不是他一个人的功劳啊！刻意将英雄和天骄画上等号，是否可以理解为你们在对民众灌输某种扭曲的价值观？什么的价值观？钟玉安眯眼望去，顿时明悟。东关岭一战后，张川的影响太大了，某别有用心之人肯定会想方设法用他做文章。此时，大家都对这名金发记者投去了诧异的目光。这可是龙玉防卫厅的发布会，全国直播，这样踢馆，他合适吗？钟玉安喝了口茶水，回答道：首先，你有2个误区。第一，是对所谓天骄的曲解。天骄并非泛指潜力出众的天才，而是兼具实力与勇气的英才。张川的天赋或许不出众，但他有勇气，有实力独占上百魔物，这就是英才。说到这里，钟玉安望了眼旁边的张川，眼神中满是赞赏之色。随后，他又双目一凛，瞪向了那名记者。第二，什么叫英雄不能与天骄划等号？如果一个人贪生怕死，临阵脱逃，他纵使是有 SSS 级天赋，也是个废物。面对找事儿的境外媒体，钟玉安可不会给半分好脸色。能提出这种狗屎问题，肯定不是蠢，而是心怀鬼胎，其心可诛。在有力的回击之下，那位金发记者顿时语塞了起来，整个发布会现场也涌起了一阵小声的喝彩。啪啪啪！突然，3声突兀的掌声响起，众人朝声音传来处望去，只见一个英俊却瘦小的男子正用力地鼓着掌，其眉宇间的张扬之气尽显，目光不善。在场的人只要不是傻子，都不会以为他是在真心鼓掌。钟玉安对现场安保人员使了个眼色，立刻有2名身穿玄色制服的职业者靠了过去。那名男子见此也是丝毫不惧，他亮了亮自己的证件，微笑道：我是 SBC 的记者杨月，有个问题想问问，可以吗？ SBC？ 钟玉安虎眼微眯，面色阴沉。SBC 是一家极其激进的境外媒体，这样一家媒体里怎么会有东方面孔？而且这人看起来也有几分眼熟。原来如此。短暂的回忆之后，钟玉安认出了对方的身份，此人名叫杨月，是江右郡去年的高考状元，因具有 S 级天赋，被送入了东周联合学府深造。那时他也是红极一时的人物，说是被寄予国民厚望的天骄，一点都不过分。可是这家伙入学第1年就变更了国籍，并且多次在公开场合抹黑祖国，龙玉倾注在他身上的资源也算是付之东流了。数祖忘典的东西还敢回来？钟玉安深吸了一口气，强压下怒火。若非是没法定其叛国罪，他现在就想将杨月给绑了。不过生气归生气，还是要遵守法律和规矩的。既然杨月是以 SBC 记者身份进的场，那自然是有提问的权利。而且一个职业者化身为记者来此，事情绝对不简单。钟玉安瞟了眼心不在焉的张川，对杨月冷言道：你问吧。杨月假惺惺的点了点头，笑道：大家都知道张川是位无职散人，这意味着他无法获得高等级的职业技能。虽有全职精通的天赋，但那最多也是将技能提升到 C 级罢了。也许他在2转之前会很强，但以后呢？还靠那些 C 级技能战斗吗？杨月的语气虽然轻蔑，但他却说出了所有人心里的疑问。东关岭一战中，张川的表现虽然惊人，但却改变不了无职散人的劣势。靠着全职精通的天赋，张川或许可以在1转职业者中称雄，但2转之后的职业技能都达到了 B 级品质，同等级对比，张川必定会处于绝对的劣势。除此之外，无职散人还有一个致命的缺陷，这也是杨月下面要说的。除了无法学习高等技能，散人还无法获得转职后的升级加成。1转后，每次升级都获得8点属性点和4点技能点；2转后则会增加到15点属性点、8点技能点；3转后，每次升级的提升还会更大。而张川永远都是5点自由属性点与2点技能点。大家算算，升到60级时，他要亏多少属性点？杨月摊着双手朝周围的记者笑问道。现场的人都默不作声，有些老实人还真就用计算器算了起来。见此，杨月露出胜利的微笑，张狂道：我算过了，是360点。这样的差距相当于一件紫装。说到这，杨月又看向台上的张川。据我看，散人就是职业者中的残废，天生不健全。这样的人有资格被称为天骄或英才吗？我甚至怀疑你们是在刻意造神。东关岭一战只是自导自演的抗魔神剧罢了。此话一出，全场哗然。龙域媒体人们对杨月纷纷怒目而视，就连一些境外记者也是连连摇头。他们虽然各怀鬼胎，但也遵理手续。这般主观臆断、恶意抹黑的言论绝不应该出现在这种场合，它很可能会导致发布会提前结束。这名 SBC 的记者太不专业了。放屁！钟玉安虽为一听之首，听到这话也气得压根发痒，但是敏锐的政治直觉让他快速的冷静了下来。这种场合污蔑龙域，否定英雄，杨月难道是疯了？他当真不怕自己走不出会场？还是说，当看到现场的直播设备后，钟玉安恍然大悟，在东关岭一战中，
龙玉举国奏响战歌的壮举不仅振奋了国人，也为那些敌视龙玉的势力带去了恐惧。他们想要靠舆论否定这一壮举，而张川就是最好的切入点。先否定他的能力，再质疑东关岭一战的真实性。看来是组合拳，这的确是他们惯用的做法。想到这，一切已经明晰。这个叛国贼杨越就是组合拳中的第一招，卖国求荣的狗贼，必须想办法治一治他。钟玉安面色阴沉，目露凶光。他可不是什么外交官，处理麻烦的方式只有一种，那就是解决掉制造麻烦的人。可是杨越已经不是龙玉人了，仅凭他说的几句话就对他下手，肯定又会遭到舆论的炮轰。将其轰出会场倒是可以，但那样就太不痛快了。正想到这，一旁的张川却站了起来。发布会现场虽遭人恶意捣乱，但却也维持着秩序。可发布会的直播间内就不一样了，只见满屏弹幕皆是粗鄙之语，观众们纷纷宣泄着自己内心的愤怒。叛徒，狗贼，怎么不现场把他毙了？他住哪？我现在就去他家门口赐庙。得了吧，别人全家都定居国外了。在龙玉人眼中，东关岭一战是民族凝聚力的体现，是神圣不可质疑的封神壮举。而这个吃着黄河水长大的叛徒，竟当众污蔑这封神一战是自导自演的抗魔神剧，这怎么能不让人愤怒？对于杨越这种叛徒，稍有点爱国情怀的龙玉人都恨不得生啖其肉。只可惜龙玉是个法治国家，在无法定罪的情况下，只能给予他道德的谴责。当然，也有不少壮士表示自己宁愿坐牢，也不会让杨越轻易的走出龙域。这话可不是开玩笑的。在游戏降临现实之初，龙域是受灾最为严重的国家之一，在经历惨痛的抗争后，延续下来的龙裔都是极富血性之人。先辈们能为民族的延续流血牺牲，后辈们就不能为维护民族荣誉坐个牢。像杨越这般的举动，已经是太岁头上动土。如果让他完好无损地走出国门，那岂不是告诉别人龙裔都是软蛋？对于这一点，杨越自己心里也清楚。此时的他虽态度轻蔑，言语张狂，实际上心里却是打着鼓。在变更国籍后，他并没有获得想象中的资源倾注，反而是被指示着参加各种抹黑龙域的活动，这占用他大部分的时间，实力提升速度远远落后。再加上自己的放纵与荒废，杨越在东周联合学府的排名越来越低，甚至出现了挂科的行为。如果不接受这次来龙域挑事的任务，他甚至连国籍都不一定能保得住。希望他们能帮我全身而退吧。杨越在心中念叨。他的任务已经完成，剩下的就是组合拳的第二招了，那将会由龙域的某公知来打。正在杨越想怎么收场时，台上的张川却站了起来。抱歉，刚刚我走神了，你好像说我是残废。此时的张川身着一袭正装，更衬托出了其笔挺的身材。在他起身的一瞬，身材瘦小的杨越竟感觉到了股压迫感。明明我才是天之骄子，面对我，他难道不会自卑吗？撇开任务不谈，杨越也不喜欢张川，对方眼中的那股自信让他觉得极不舒服。我说的是五指散人，并没有特定指谁，你要对号入座，我也没办法。调整好心态后，杨越微微笑道：哦，那我还就对号入座了。张川点了点头，郑重道：现在就由我这位残疾人对你发起挑战，如果你能赢我，就算你说的对。张川的话刚一落音，全场哗然，摄影师们当即举起了相机，对着张川就是一顿猛拍。一旁的记者也飞速地撰写起稿子来。孤勇者张川挑战叛国者杨越，这可是个大新闻啊！而听到这话的杨越更是露出了戏谑之色，他还在思考怎么收场呢。张川这就送上门来了，他的目的就是引导大众质疑东关岭一战的真实性。如果能在大庭广众下击败这个孤勇者，那不就坐实了五指散人是残疾的言论吗？在证明张川的无能后，后面的舆论组合拳也就更好打了。挑战我，脑袋抽到了吧？这一刻，杨越只觉得张川不仅残疾，而且智障。他只是个16级的五指散人，而自己却是拥有 S 级天赋的26级元素法，这中间相差了10级，已经形成等级碾压了。就算龙玉再次为他奏响战歌，他也不可能是自己的对手。想到即将超额完成任务，杨越不禁肆意狂笑了起来。担心张川反悔的他，不等其他人开口，便抢先说道：我接受你的挑战，并且我可以承诺只使用基础技能与你对战，咱们就在防卫厅的竞技场定胜负，当着媒体的面，敢不敢？在这个时代，竞技场的使用频率极高，防卫厅自然不会少了这项设施。这狗儿真不要脸！钟玉安强忍住拍案而起的冲动，朝张川看了过去，示意他不要冲动。杨越的人品虽然不行，但实力却是有的。且不说他高出了张川10级，就是那个 S 级天赋也不可小觑。S 级天赋法师威严，当目标精神力低于自身时，对其造成的魔法伤害增加100%，并有20%产生5倍法术暴击。在这个天赋下，杨越的法术对于张川来说就是毁天灭地的降维打击，即便是一发小火球，也足以杀他10回了。钟玉安很佩服张川的勇气，但在各大媒体面前可不能乱来。要是在这被杨越打败了，那不是着了他们的道。想到这，钟玉安看向了张川，严厉道：小张，你这不是胡闹吗？他的天赋对你很克制，我知道，法师威严嘛。张川点了点头，满不在乎道：这是什么态度？钟玉安双目一睁，张川虽然面带笑容，但眼中正闪烁着凌冽的寒芒。钟玉安曾是个军人，他认得这种眼神，这是在刺刀见红前才会有的神色。他上过战场，在感受到张川的气势后，钟玉安竟一时有些发懵。这气势，只有经历过残酷战争的人才可能有。张川不像是冒进的人，看来
他是又要给我惊喜了。片刻的考虑后，钟玉安还是选择了相信张川。毕竟挑战是他提出来的，要是当做全国观众的面认怂，一样会产生不好的影响。而且他并不认为张川会输，反而是在杨月的头上看到了一个危字。杨月见钟玉安的神色阴晴不定，以为他要阻止决斗，便赶忙朝张川激将道：“现在就去竞技场，敢不敢？”张川摇了摇头，不用去竞技场，就在这吧，1、2秒的事儿。确实，不用几秒。杨月冷笑道。张川那副迷之自信的样子让他十分不爽，好似根本没有把自己放眼里一样。我今天必废你，让东关岭一战成为笑话。清理场地。这时钟玉安发话了，现场的工作人员立刻上前，将记者们疏导至了两边，于会场中清理出了一片空地。很快，会场中便出现了一片空地，各路媒体分至两边，将长枪大炮对准了其中的2道身影，一道挺拔修长，一道消瘦矮小，正是孤勇者张川与叛国者杨月。两人都只携带了一件装备，杨月拿了根绿色3星的法杖，张川则是穿上了孤勇者的披风。等我倒数3秒后，你们就可以动手了。钟玉安凝望着场中的两人，已经在思考杨月的后事了。比去格，他从张川的身上感受到了股肃杀之意，好似杨月在他面前只是个插标卖首之辈。这种临危不乱的稳重气场，更是感染到了直播间内的观众们。此时的他们不仅不为张川担心，反倒是开玩笑的提醒他注意两国影响，别下死手。3、2、1，开始！随着钟玉安的倒数，对立的两人同时有了动作。杨月冷笑着将手中法杖一顿，阴冷的寒气如伏地的幽灵般朝张川袭去，木质地板上瞬间凝结起了一层冰霜。咔咔咔！张川的双脚当即被冰霜固定在了地面，动弹不得。在这之后，杨月又挥舞起法杖，法杖顶端随即凝聚出了一根晶莹的冰锥。很好，2秒内施展出了2个法术。杨月觉得自己的状态十分不错，现在对方已经被他控住，仅需将冰锥射出就能结束对决。在法师尊严的天赋增幅下，他的冰锥能造成2倍的法术伤害，对方不可能承受得了这一击。凶！就在杨月要将冰锥推出之时，他却感受到了一股澎湃的炽热气息。定神望去，张川的左右手上已经凝聚出了一颗火球，而且身上还散发着一层淡蓝色的辉光。这么快，杨月有些慌了。短短2秒之内，对方不仅开启了魔能护盾，还同时凝聚出了2颗火球，而且还是徒手搓出了2颗火球，徒手释放3个法术，2秒内，这可能吗？杨月的瞳孔骤然紧缩，赶忙开启了元素法师的职业技能元素护盾。此前他以为自己能在张川出招前将其击杀，现在看来他应该会和自己同时出招。虽然使用元素护盾已经违反了之前的承诺，但杨月可顾不了那么多了。篮球大的火球，要命的好吗？秒开启护盾后，杨月猛地运起魔力，将凝聚的冰锥送了出去。与此同时，2团火球也一前一后袭来，场中的两人就如同决斗的牛仔一般，同时扣动了扳机。可就算是同时开枪，杨月也认为自己有着绝大的优势，自己的精神力远胜张川不说，更有天赋的加持。这发冰锥的伤害可不是魔能护盾能够抵挡的，而自己的元素护盾可是地级法术，不仅能抵挡伤害，还拥有着元素抗性，再加上等级的压制，小小的火球术根本破不了防。虽然胜之不武，但那又如何？又能奈我何？想到这，杨月的脸上浮现出了狰狞的笑意，抬眼望向了张川，准备欣赏他被冰锥贯穿的一幕。噗！冰锥砸在张川的魔能护盾上，就好似脆弱的水晶击中了花岗岩，连一条白痕都没有留下，就破碎了。什么？我的天赋没有触发吗？杨月瞳孔一缩，满脸的不可置信。就在这时，裹挟着炙热高温的火球已然袭来。轰！火球在元素护盾上绽放，杨月完好无损。然而他的脸上却浮现出了惊恐与不解。这发火球虽然没有对他造成伤害，但却转瞬间将他的魔力燃烧殆尽。失去魔力的支持，元素护盾当即消失。其他人或许注意不到这个变化，可杨月却一清二楚。我魔力呢？杨月脱口询问道，但他只说出了一个我字，就被紧随其后的火球击中了胸口。红色的火焰如下花般怒放，杨月整个人化为了一团火球，在被高温灼烧身体的同时，还遭到了爆炸波的冲击。砰！杨月的身体如炮弹般砸向了会场后方的墙壁，在上面轰出了一块皲裂痕迹，整个人都嵌了进去。此时整个场馆里都蔓延着一股焦糊的味道，那是生肉被炙烤过头的气味，极其刺鼻。决斗的过程不超过3秒，张川原地不动，杨月一动不动。从他全身焦黑的模样来看，烧伤面积不会低于90%，而且身体都嵌入了墙壁，完整的骨头应该也没剩多少，就算能抢救回来，也多半是废了。虽是如此，钟玉安还是对治疗人员笑道：“先抠下来吧，能救则救。”此时的他还是有点感谢杨月的，毕竟他为本场发布会增添了不少节目效果。不过钟玉安望向了张川，这小子是怎么做到一击秒杀的？不仅钟玉安有此疑问，直播间内的观众也表示没看懂。虽然秒杀杨月很过瘾，但到底是怎么做到的？一时间大家都纷纷猜测了起来，有说杨月名不副实的，也有说杨月轻敌自傲活该的，更有阴谋论者猜测张川的天赋其实很强，只不过被龙域高层刻意隐瞒了。可是真正得剧本，只有张川知道。首先，杨月的 S 级天赋看似可怕，但却有个限制，只有在精神力比目标高时才能触发。
张川虽是属性均分的五指散人，可单项属性均达到了72点，加上孤勇者披风的增幅更是高达112。虽然这仍旧不及主加精神力的杨月，但不要忘了，张川还有个技能叫二为一体，技能施展后，精神力等于力量加敏捷，也就是225点精神力。26级的杨月就算是将属性点全给了精神，也达不到这个数字，所以他的 S 级天赋根本就不会触发。其次，杨月的冰锥术是1级，张川的魔能护盾则被天赋抬升为了 B 级，用1级魔法去破 B 级护盾，这合适吗？同理，用 C 级的元素护盾去抵挡 B 级的火球术，只能说杨月败得一点也不亏。就在治疗人员上前查看逝者伤势时，张川的耳畔却响起一阵提示音：支线任务击败叛国者已完成，正在发放奖励，你获得了30点自由属性点，你获得了12点技能点，你获得了6000经验值，果然是个经验包啊！张川露出了难以察觉的微笑。早在杨月出现时，这个支线任务就已经触发了。张川虽不确定这个叛国者指的是杨月，但结合他的言论以及过往所为，就算是搞错了也绝对不冤。这种吃里扒外的龙奸是张川生平最厌恶的，就算没有这个系统任务，自己也不可能会放过他。将30点自由属性点平均分配后，张川的基础属性又恢复了均衡之美。力量73+780，敏捷72+880，体质73+780，精神72+880，均衡存在万物之间。强迫症治愈，张川深吸了口气。而在这时，各路媒体也涌了上来，张川高挑的身影被瞬时淹没在了人群之中。孤勇者与叛国者一战再次振奋了国人。如果说东关岭一战展现的是荣誉的凝聚力，那这场决斗所展示的就是民族荣誉不可侵犯的威慑力。而杨月的惨败也让那些居心叵测的人顿时没了招。阿西，就这还法式威严？狗屎！某位欧巴将咖啡泼向了身前的荧幕，他的舆论组合拳才打出第一拳，这拳头就给人捏了个稀碎，还打个屁啊！关键是又让张川的名气涨了一大截，用荣誉话来说，就是给他人做嫁衣了。西拜。然而，名气这东西就是把双刃剑，让张川名利双收的同时，却又让他失去了自由。彼时已是傍晚，张川依偎在窗前，望着人满为患的小区，暗暗发愁。成名以来，他都在防卫厅的保护之下，这几天不是住医院，就是住在特别招待的酒店里。今天是第一次回家拿东西，就遭到了大批粉丝的围攻。要不是有防卫厅的军警疏导人群，张川根本就进不了小区。此时，各色表白灯牌高举，令人目眩神迷。就连阳台对面的单元楼上也挂出了欢迎川神回家的条幅。艾玛，我以后还能当街撸串吹牛了吗？大家的热情让张川倍感压力，他终于体会了盗做爱豆的痛苦。长叹了口气，张川将注意力放在了客厅中的一大一小2件包裹之上。这段时间，他收到了大量粉丝的心意，大大小小的包裹足有300个之多。那些有寄件地址的，亦或是专人送来的，他都让人给原路退了回去。官方的奖励能收，但民间的最好不要，懂的都懂。剩下的这2件包裹既没有寄件地址，也没有配送人的信息，只是都贴着4叶草标记，想必是同一人送的。张川实在不知道往哪退，也就留了下来。既不能退，也不好扔，就当是上天赐予的吧。在思考了一阵后，张川还是决定打开2个包裹。包裹拆开后，果不出张川所料，这是2件装备。大的是一柄通体乌黑的单手剑，小的则是一双附带银色鳞片的手套。不对，不是剑，这是双形态武器。当以鉴定术看向武器时，张川才知道事情没那么简单。武器双骄，品质绿色3星，属性力量加25，敏捷加25，等级要求16级。词条1，秒切武器形态，冷却 0.5 秒。词条2，剑形态下时增加 30% 攻速。词条3，枪形态时增加 30% 穿甲。极品绿装，这比防卫厅送的还要好啊！张川喜出望外，握着剑柄的手轻轻一扭，枪！铿锵之声响起，单手剑柄瞬间延伸拉长，化为了一柄长枪。双形态的武器比较少见，但却深受职业者的喜爱。比如可变换形态的丈中剑，就很适合魔武双修的魔剑士。这样的武器不光能够为职业者减轻负重，还能缩减其切换武器的速度。虽然价格极其昂贵，但仍是最火爆的装备之一。张川虽然能以契约武器来节省负重，但却存在着2秒的施法延迟，想要零延迟切换武器，暂时还做不到。这让他无法在战斗中衔接不同武器的技能，极大的限制了五指散人的优势。而这把双形态武器出现后，这一限制就被破除了。此时，张川的思路完全打开，已经在构思单手剑与长枪之间的连招了。好东西，我收下了。下一秒，张川的手中便亮起了一道蓝色光芒。当体内魔力与武器连接的一瞬，通体乌黑的双骄也闪烁起了辉光。这黑曜石般的光感具有一股神秘且厚重的力量，光是其冷峻的外表就已散发着隐隐威压。5秒后，张川与双骄达成了召唤契约，他可以在任何时间、任何地点凭空召唤出这把双形态武器。随后，张川又望向了那双手套，装备魔武手套，品质绿色3星，属性精神加25，体质加10，等级要求16级。词条1，施法速度增加 20%。词条2，提升施法稳定性，类法杖。这是哪位大佬在守护我？连我徒手施法的绝技都照顾到了。张川心中涌起了一阵感动之情。为了节省不必要的负重，张川一直在苦练徒手施法。现在虽是小有所成，但施法的稳定性仍旧不如法杖。
而这双魔武手套的效果正好弥补了这一点。不得不说，这位粉丝实在是太有心了。如果是位大哥，张川愿与其结为异性兄弟；倘若是位大姐，大姐就要谨慎了，不能胡乱发愿。不管怎么说，这2件装备都极其适合张川。武器品质一般分为白色、绿色、蓝色、紫色、橙色、红色、暗金等，每个品质之间还有着星级差距，常见的是1至3星，强大的附魔师还能将装备突破到4星或5星。当然，这种情况只会出现在紫色以上的高端货上，毕竟强化的材料十分昂贵，用在绿色装备上有些不划算。因此，这2件装备在同品质中已经是极品了。若有机会知道赠送者的身份，张川必定要好好感谢一番。就在此时，张川的手机震动了起来，这是他新配的手机，电话号码也更换了。现在知道他电话号码的就只有江右郡防卫厅的钟玉安以及某个10年损友。令张川失望的是，打来电话的并不是损友，而是钟玉安。来电目的也仅是告知张川，东周联合学府的人已经来了，如果明天有空的话，就安排见面。张川孑然一身，自然有空，当即就敲定了明天的见面时间。翌日，张川才刚把自己收拾清爽，就接到了钟玉安的电话，防卫厅的车辆已经在小区内等候了。20分钟后，他便被领到了防卫厅的会议室里，期间几乎没有任何的停顿。才刚踏进门，便听钟玉安笑呵呵道：“这小伙今天挺精神，是知道李美女在，有备而来吗？”李美女？谁啊？张川满头雾水，望向了会议室中的另外一人。这是个约莫27、8的女人，一身黑色职业装，眉清目秀，身材高挑，从气质上看，应该不是等闲之辈。想必这就是东周联合学府的老师了吧？钟听，您这笑话也太冷了，张川都不认识我，怎么会为我做准备呢？李美女无奈地笑了笑，丝毫不顾及听座的面子。哈哈，你李路遥的大名谁没听过？钟玉安干笑了2声，而后对张川使了个眼色。张川立刻会意，拱手道：“李老师，久仰久仰。”钟玉安对张川的机灵十分满意，再次介绍道：“李老师这次来是要给你做一次面试，虽然你是官方保送，但该走的流程还是要走，好好表现。”张川会意的点了点头，这些钟玉安昨天已经在电话里交代过了。东周联合学府的意义不同于其他，不光要求学员有能力，还要背景干净。如果家里出过龙奸、逃兵或是重刑犯等人物，是绝对不可能录取的。张川是烈士遗孤，自然不会有这方面的问题。想必他们已经做过这方面的调查了。这次的面试也就是例行公事，走个过场。提出的一系列问题都是思想品格方面的考量。问题问完后，李路遥将本子盖上，秀眉一挑，还有最后一个问题。老师，您问。张川表面淡定，但心中有了不好的预感。李路遥美目微眯，认真问道：“我们根据你之前的战斗表现，计算出了你的4维属性值，应该都达到了40以上。而且在与杨月的一战中，他都没有触发天赋，这证明你的精神力甚至比他的还要高。可是你才16级，怎么会有这么多属性点呢？”此话一出，就连钟玉安也是连连点头。他被这个问题困扰很久了，只是一直没有开口询问，现在被提起，自然也是好奇的看向了张川。还是很敏锐的。被这么一问，张川的思绪也飞速运转起来，想着要以什么理由搪塞过去。而在此时，李路遥却安慰道：“不要紧，这不是面试中的问题，只是我自己好奇，如果你不想说，可以拒绝回答。”呼，听到这话的张川松了口气。在这个世界，个人实力是比较隐私的话题，毕竟有些人就是靠着出其不意的能力吃遍天，就像是武侠小说中的独门绝技，不到万不得已不会示人。如果硬要揭人老底，就等于是挖人祖坟。即便是龙域这样的一体化国家，也不会强行逼迫他人上交自己。如果硬要这样做的话，反而不利于地区稳定。张川很感激对方的通情达理，说道：“李老师，此为保命绝技，恕我不能明示。”李路遥点了点头，好似早就料到这样答案，向张川伸出了右手：“恭喜你通过面试了，东周联合学府龙域部欢迎你。”2人握手之后，李路遥拿出了一个匣子，说道：“这是我个人送你的礼物，希望你入学后能好好为国争光。”纤纤玉手将盒子打开，一本技能书卧于其中，这是隐藏职业德鲁伊的前置技能树藤缠绕。李路遥一边介绍，一边把技能书递到张川手中。隐藏职业，张川双目一亮。除了公开的职业途径以外，这个世界还存在着诸多隐藏职业途径，也被称为传承职业途径。比如龙域的玄甲兵、阴府的阴阳师，还有某宗教组织的猎魔人。这些职业必须通过传承仪式才能转职，而传承仪式又被掌握在组织的手中，这导致传承职业十分稀缺，并且有着派系色彩。当然，前置技能不需转职也可学习，但要搞到隐藏职业的前置技能也绝非易事。这份礼物不可谓不重。看来钟听早知道了有礼物，怪不得一来就给我铺垫。张川朝着钟玉安笑了笑，老头也是贼贼的挤眉弄眼，2人就好似朋友一般，心照不宣。至此，面试也就结束了。在确定了报到时间后，张川便退出了会议室。望着他挺拔高挑的背影，钟玉安有些感叹：“哎，我要是有这么优秀的儿子就好了。”黎路遥抿嘴一笑，提醒道：“您这话让某人听到，可要生气了。不过我也挺看好川的，但联合学府也不是什么象牙塔，其中的竞争对手都不简单。”说到这，黎路遥的眼中满是期待。东周联合学府虽是龙域牵头创立，但这几年来都被他人抢了风头。在学府的战力榜中，阴府的学生常年霸榜，大汉王朝、孔雀王朝位居第2、第3，上榜的龙域学生却是零零星星，排名还很靠后。虽说龙域是受灾最严重的国度，在新纪元中复苏较晚，可少年强，
则龙愈强。年轻职业者是国家的未来，其实力与国运挂钩，他们一旦落后，整个国家都会抬不起头。作为东周学府的老师，黎路遥特别希望有学生能站出来，彻底的扭转这一局势，希望他能在入学大比中再给我们一次惊喜，以习得树藤缠绕，触发天赋全职高手。树藤缠绕 E 进化为了树藤缠绕 B。 回到家后的张川迫不及待地学习了技能，可当他看到进化后的树藤缠绕时，竟冷不丁吸了一口凉气。这哪是树藤缠绕啊，分明是树界降蛋吧。树藤缠绕 B 级，召唤树藤，束缚10至1000平米内所有目标，束缚范围与强度随注入魔力而增加。树藤能够吸取对方体力、生命力并恢复自身。1000平米，什么概念？这就是火之意志啊！张川双眼放光，耳畔仿佛响起了8尺演奏的 BGM， 随即他兴冲冲跑下了楼，瞅准一块荒芜的绿化带便实验了起来。树藤缠绕，随着技能的施展，寸草不生的绿化带中涌出了一条条蟒蛇般粗细的树藤。轰隆轰隆，魔力持续注入，涌出的树藤越来越多，很快便将100平米的绿化带填满。同时张川的魔力逐渐也见底，我现在的魔力只够覆盖100平米，如果施展2为1体的话，应该还能翻倍，但终究不是那个男人啊。张川虽有些失望，但对这个技能还非常满意的。树藤缠绕是他最需要控制性技能，不仅能单体控制，还能强化为大招级别的群控。张川满足地拍了拍手，又走回了楼道内。距离报到还有一段时日，在此期间，如火如荼的高考也落下了帷幕。张川所在的昌谷城内竟出了一位全郡状元，官方纷纷致电祝贺，媒体蜂拥而至，各企业也是趁着赞助状元的机会刷起了存在感。而这位状元也不是什么省油的灯，他不仅将赞助照单全收，还在接受采访的过程中 Q 了一下张川这个过气网红。我填报的志愿仍旧是东周联合学府，我会从张川手上拿回属于自己的东西。我拿你什么了？我认识你吗？看到新闻标题的张川有些摸不着头脑，将报道全文阅读之后才知道是怎么回事。原来这位状元本是要被保送东周联合学府的，结果张川横插了出来，抢走了他的保送名额。因此这位状元一直耿耿于怀，还曾在社交媒体上发文抨击张川。但那时的张川风头正盛，他的帖子一经发出，直接就被下架了。现在他终于用实力证明了自己，便借着状元的头衔又开始表达起对张川的不满。一时间川神的名号又登上了热搜，引起了不小的争议。对此张川丝毫不在意，这些名利不过身外之物，在这实力至上的世界，身上的属性点和技能才是真正要去追求的东西。早在与黎路遥握手之时，他的系统就再一次发布了任务赢得联合学府入学大比第1。身为无职散人的张川升级时只能获得5点自由属性，这比别人1转职业者少了3点，比2转职业者更是少了10点。越往后升级，他与别人差距就越大，而他的加点方式又对属性点有巨大的需求。好在他能通过完成任务来获得大量的属性点，不仅弥补了亏损，还能反超其他人。事实上张川的属性之翼完爆了同等级职业者，别人就算是属性点全砸到1项上，其数值都比不过他均衡发展的4项。为了将优势保持下去，张川必要在入学大比中拔得头筹，但这也不能嘴上说说而已。能被送入联合学府的人可都不是等闲之辈，要在他们中拔得头筹，没点真本事很容易翻车。为此张川在这段时间内也没有闲着。从昌谷搬入红城的别墅之后，他每天除了吃饭睡觉外，便是在训练场上锻炼体魄，练习徒手施展法术。状态好的话，还会进入各色测试秘境实战。在神域降临现世后，比区阁世界上出现了无数大大小小的秘境裂缝，这些秘境一旦展开，就会出现魔物入侵的灾祸。在开荒时代时，人类便已具备了反攻秘境的资本，至现在更是拥有了管理秘境的能力。经验值、材料、装备、技能，一切能让人类变强的东西都源自于秘境，秘境自然也成为了可被开采的资源点。在当今时代，已知的秘境都被国家与各方势力掌握，想要进入升级的话，不光要缴纳费用，还需获得许可。然而测试秘境却可以直接进入，这是一种特殊秘境，人类对其有着一定的操作权限，能够做出修改，多用于职业者的培养与战术模拟。张川的这一身软实力就是在测试秘境中磨砺出来的，只不过测试秘境中没有任何奖励，但对于职业者来说，除了等级、天赋、属性、技能这些硬实力以外，战术意识、战斗质感这些软实力也是不可或缺的。就拿东关岭一战举例，对出招时机的精准把握，对魔力调动的纯熟掌控，对各色技能的深度理解，都是张川独占柴狗人的筹码。天赋与系统虽起了作用，但没有这些，他一样会死。在这些软实力上，张川算是祖师爷喂饭吃，得天独厚了。艰苦的训练之余，基本上没有遇到什么瓶颈，只要熟练度达标，再难的技巧都会水到渠成的掌握。暑假末期，张川接到了黎路遥的电话，让他后天去红城机场乘坐专机，与其他新生一同前往位于东海的东周联合学府。挂断电话后，张川将手中的橙汁一饮而尽，随后跳入了泳池之中。此后，他将游向星辰大海，踏上新的征程。辗转汽车、火车2、3趟，张川终于坐上了专机。世界异变之后，神域中的特殊地域也降临了现实，使得蓝星表面积扩大了很多。许多城市被突然冒出的游戏地图硬生生撕开，原本临街的2座楼房，现在可能相隔了一座山脉。剧烈的地理变化
让运输能力倒退了不下50年。在各色交通工具中，飞机尤为危险，不光神出鬼没的飞行魔物难以预警，遍布空天的禁飞区更是拉长了航线。除非有3转或4转的职业者保驾护航，几乎不会有人选择乘坐飞机出行。张川乘坐的这架专机出自军方，自然是有着最大限度的安全保障。机上不光配有4位3转职业者，还有6架战机保驾护航。不过，张川却在这段旅程中感到极不自在，他总觉得有双眼睛在背后看着自己，阴阴郁郁。等到他抬头找寻的时候，这道目光又消失了。这人怎么这么猥琐？张川努了努嘴，十分不爽。好在旅途并不长，从东海出发仅3个小时，飞机便降落在了东洲岛机场。东洲联合学府坐落于荣誉的近海岛屿之上，以一座跨海大桥与繁华的东海城相连，属于是一所半封闭性质的学府。当大巴车驶过宏伟气派的大门后，张川便感觉自己进入一座度假山村。整洁的草坪，宽阔的道路，风格前卫的建筑坐落有致，丝毫不遮挡视野。从各个角度都能看到远处起伏的山峦，海浪声若隐若现，空气中也透着股海风特有的咸味。当新生们走下大巴车后，周遭立刻热闹了起来。负责迎新的学生们一拥而上，热情地帮学弟学妹们搬运行李，指引临时住处的方向。张川拖着行李箱还没走出几步，便被3名学姐围了起来。学弟，我带你去临时住处吧。喂，我先打招呼的好吗？打招呼管啥用？我行李箱都接过来了。3个女孩互不相让，都想独自接待张川。造成这一局面的原因很简单，孤勇者的大名早已在联合学府传开了。东关岭封神发布会出监，现在还有谁不认识他川神张三爷？而在帅气的外表加持下，张川更是收获了不少女性粉丝。这3名学姐报名新生接待的工作，不为别的，就是为了脑海中的恋爱剧本，在新生接待中相识，获得联系方式。平时再有事没事约个饭，看场电影，嘘寒问暖，细心照顾，日久生情。这酸酸甜甜的剧情不就展开了吗？想的是很好，但大家都想到了，盯上张川的人可不少。女生们都想展开校园恋爱的剧情，男生们还想触发桃园结义的任务呢。一时间，张川被男女们围了个水泄不通。其他新生可就没这方面的待遇了，皆是露出苦涩的微笑。他们也都是明洞一方的天骄，可到校学府的第一天竟被冷落了下来，这让他们或多或少的都有些失落与不甘。怎么就和这人同一届？难道是生错了时代吗？长得好，实力强，名气大，如果我能赢他一次，至少吹个10年。对手越有名气，就越有挑战的价值。新生们心有不甘的同时，也立下了新的目标，挑战川神，扬名立万。想到这，新生们都独自拎起行李离去，他们要好好养精蓄锐，以求在入学大比中与张川分个高下。然而，备受羡慕的张川却是十分苦恼，奔波劳顿的他也有了些许疲惫。此时，他只想洗个澡，睡一觉。至于什么人情交际，晚点再说行吗？好在黎路遥老师及时出现，支开人群后，便独自领着张川前往住处。这2天你先住在这里，好好休息，我会安排人与你对接，有什么问题随时联系他。黎路遥将房卡与名片递到了张川手中，交代道：这里是东洲联合学府内的招待所，专门用于接待视察的各国领导，服务标准完全不下于超5星酒店。在入学大比前，所有的新生都暂住在这里。至于长期使用的宿舍，则要根据大比的排名来分配。前10名的学生可独享一座别墅，前50名的学生则需2至3人共享一座别墅，排在更后的就不能住别墅区了。这样的区别对待，对于普通人来讲或许没什么，可在这些心气极高的天骄们眼里，就关乎个人荣誉，甚至国家荣誉了。我住山头，你住山脚，那我就是踩在你头上，而且这一踩就是1年，这能忍？因此，每年的入学大比都异常激烈。如果张川不能在大比中取得成绩，可不是住不了别墅那么简单，他会跌落神坛，成为笑柄。好大压力！听到黎路遥的叙述，张川努了努嘴。他对入学大比的第1名志在必得，是出于想要系统任务的奖励和荣誉什么的毫无关系。此前自己之所以独守东关岭，也是出于对使命的敬畏，并非是多么想要成名。现在一举一动都要谈及神坛，这就有些过了。我就一普通人，不是什么川神。张川为黎路遥倒了一杯水，说道。接过水杯的黎路遥则时笑了笑。能力越大，责任越大，除非你狗到成神，否则永远避不开麻烦。但你又不是狗的性格，否则也不会在东关岭封神。张川无法反驳，只能无奈地耸了耸肩。对了，想好去哪个学院了吗？黎路遥喝了口水，问道。提到这，张川又有些苦恼。东洲联合学府由4个学院组成：武斗学院、魔法学院、战术学院、赋值学院。除了主修强化生产类的赋值学院，其他3个学院都能兼容张川，但又不适合张川。武斗学院主修武器精通，是战斗职业的首选；魔法学院则是各类法师的集合点；战术学院侧重于战斗意识的培养，适合偏辅助性、功能性的职业。这3个学院囊括了各自领域的所有学识，但对于全职业精通的张川来说，却有些偏科了。IOTAIO， 他既可近战，也可远程，还能使用魔法，关键时刻甚至能给自己奶上一口。因此，这3个学院都无法满足他的要求。我想均衡发展很难选。听到张川的话，黎路遥秀眉一挑，玩味道：均衡发展很容易成4不像的。那我将重新定义4不像。张川满不在乎，话中的意思很明显。4不像怎么了？4不像一样可以很强，有志气。
黎路遥点了点头，好似听到了满意的答案，认真说道：“你的问题我会尝试解决。”解决？张川有些不解。规则是死的，人是活的。对于特殊学生，我也会有特殊的培养方案。黎路遥美目顾盼，闪烁着期待的目光。如果你能在入学大比中大放异彩，取得各学院巨头的认可，我就能让你在学院挂名走读，及各家之所长。黎路遥的意思很明显，在入学大比上，张川不仅要拿个好名次，更要将五指散人的优势展现得淋漓尽致。只有这样，才能得到各学院院长的青睐，成为学府中最为特殊的那一个。距离大比还有2天时间，也来不及做什么准备了。你要做的就是养精蓄锐，调整状态。简单交代过后，黎路遥便起身离开。临走时还不忘告诫一句，毕竟是国际学府，不同国籍的学生之间肯定会有所隔阂，待人要尽量谦逊，不要张狂。当然，我们不惹事，也不怕事。如果有人欺负到头上，就在竞技场打回去，打不过再来找我。新生到校的第一天也是拖。离父母管教的第一天，按常理来说，新生们都会做一些放飞自我的事情，比如泡吧、包宿、熬夜狂欢等。可联合学府的新生们却是大门不出，二门不迈，紧锣密鼓地准备着入学大比。能够进入这所学府的人都不是等闲之辈，其自律能力肯定也不似普通学生。而且，新生大比对于他们来说太重要了。在入学大比后，学府不光会按排名分配住处，还会按排名分发初始学分。学分相当于是学府中的独立货币，大到天才地宝，小到食堂汉堡，都需要用它来兑换。某种意义上来说，学分是比黄金更硬的硬通货，它象征着稀有的魔物材料、高品质的技能书，以及各种炼金药剂、附魔装备等。在这实力之上的新纪元，再摆烂的人也不会对这东西无所谓。而且入学大比给的学分还不少，据说最高有10万，排中间也能有5000。错过这波福利，以后要想再获得学分可就麻烦了，需要刷课时拿成绩、做任务来一点点积累，这赚的就是辛苦钱了，暴富的可能性微乎其微。因此，在入学大比上，大家都会倾尽所能，以求博个好成绩。而且这还是和各国学生一起竞争。不过，赚取学分对于某些人来说只是第一层，而更高一层的维度是要击败张川。联合学府的新生，哪个不是名动一方，被寄予厚望的天之骄子？可到校才第一天，风头便被人抢走了。所有人嘴里谈论的、议论的，都是这名叫张川的人。对于荣誉的新生还好说，毕竟是血浓于水的同胞，就算被抢走风头，也是自家兄弟。可在一部分人看来，荣誉的张川就是个危险，必须要想办法针对一下。此时，张川隔壁的房间内正开着多国大会，他明明只有 C 级天赋，怎么会被捧到神的高度？这鬼话你也信？他们可没有信仰。就是能秒杀杨月的人，怎么可能普通？荣誉肯定虚报了他的数据。房间内不同肤色的新生聚在一起，讨论着一个被称作川神的人，言语之间都充斥着对此人的畏惧与厌恶。然而讨论来讨论去，这帮人都没有想出对付张川的办法。毕竟入学大比不是擂台赛，而是攻略测试秘境，大家比的是攻略速度与攻略表现。这些在秘境结算时都会给出公正评判，既无法作弊，也不能人为的去针对某人。就在大家一筹莫展时，又有一人走进了房间。来者为男性，有着一副俊朗的东方面孔。此人名为金恩硕，是个长腿欧巴。他是被媒体誉为最具潜力的职业者，不光是大汉的全民偶像，就是在龙域也拥有不少的脑残粉。要针对张川很简单。金恩硕一到，房内的几名新生都站了起来。他挥手示意众人坐下，笑道：“攻略秘境是需要5人组队的，为保公平，学府会先将我们随机分配进秘境，而后在秘境中完成组队。所以，金恩硕的话说到这里，便露出玩味的笑容。我懂了。”一个三儿站了起来，满脸明悟道：“我们在秘境中不和他组队，他就没有队友。妙啊，这是一记阳谋啊！”其他几人听到这话，也是双眼一亮。单刷秘境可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将张川排除在队伍之外，他就自成一队了。这样会造成2支队伍同时攻略一个秘境的局势。就算张川能单刷秘境，但速度也绝对没有另外4人快。独自刷怪的他，可能连 BOSS 都没见到，秘境就被另一队给攻略完成了，并且在人数少的情况下，攻略评分还会上升。而被抛弃的张川，就只会获得一个极低的评分，甚至是0分。这个方法可行，只要在联系群里和大家说一声就可以。虽然不是所有人都会听我们的，但总有几率能实施。三儿激动地拿出了自己的手机，准备将这一计划告知孔雀王朝的新生们。而一旁精瘦的猴山小伙却在这时喊住了他：“等等，其他新生会支持我们这么做吗？”精瘦小伙略有迟疑，这计划属实有些卑劣了。并不会。金恩硕摇了摇头，说道：“不是所有人都愿意针对荣誉，能站在我们这边的，可能连1/3都不到。但是只要有人支持我们，就有概率能成功实施。”操！众人都会意的点了点头。他们为这计划起了个行动代号，名为毒龙。10几分钟后，毒龙计划便通过各种形式传到了他们的小团体中。毒龙行动，这很没出息啊！一名阴阳师职业的女生在看到短信后，当即露出鄙视的神情。她起身来到窗前，玻璃窗上立刻反射出了一大一小2个身影。少女的身后是一名只有半身虚影的甲胄武士，头戴恶鬼面具，雄浑威武。我倒很希望能与张川交手呢。黑神丸，你对他感兴趣吗？少女对着玻璃窗中的武士问道。被称作黑神丸的鬼武士并没有回答，但那恶鬼面具下却闪烁出了猩红的光芒。3天后，广阔的主广场上聚集了大量学生。现在是9点30分，距离入学大比正式开始还有半个小时。
礼仪台上，一名有着东方面孔的长者缓缓站起，朝所有学生说道：“各位后生，我叫燕修，是战术学院的院长。下面我来为大家重申一遍规则。”燕修院长说的虽是龙语，但经过广播的同声传译后，各国的学生都能听懂。而事实上，早在灾厄发生之前，龙语就已经是唯二的国际通用语言。在东周，不会龙语就等于半个文盲，致使许多东周国家都以龙语为官方语言。入学笔试的规则并不复杂，来自各国的800名新生将会在匹配之后传送至160个测试秘境之中，完成组队后便开始攻略秘境。这400个秘境完全平行，其中的魔物与关卡皆是一模一样。在攻略完成后，神域意志会根据通关时间、战斗表现以及攻略完成度等指标综合计算评分，而这个最终评分就是排名的依据。这是十分常见的考试模式，各国的新生们都不会陌生。介绍完规则后，燕修院长将手放在了一块方碑上，随着一声嗡鸣响起，一扇蓝色的漩涡缓缓出现，并扩展到了10米之高。这一刻，所有学生都朝漩涡凝视而去，秘境的信息当即浮现在了眼前。组合秘境：哥布林前哨营地，等级15至20，魔物种类：哥布林、狗头人、寒霜蜘蛛、巨石傀儡。备注：在哥布林前哨营地的附近还栖息着多种魔物，它们相互对峙，相互窥伺。这是组合秘境！有新生惊呼道：“组合秘境就是将多个秘境拼在一起，如秘境信息中看到的，这座秘境中有着4个种族的魔物，新生们需要清理4座魔物巢穴才算攻略完成。这是不是有点难啊？我还是第一次看到组合秘境。”新生们纷纷交头接耳了起来。测试秘境是人类拥有权限的秘境，可以在一定程度上设计其中的关卡，甚至是下调魔物的实力。龙域的高考副本就降低了魔物攻击，否则每年死在考试中的学生就不少了。既然难度可以下调，当然也能提升。这个组合秘境就是有意增加了通关难度，其中有4个 BOSS 等着教你做人，难度不可谓不高。看到大比使用了组合秘境，新生们虽有些苦恼，但都没有露出怯懦之意，反而是跃跃欲试了起来。能考入联合学府的人可不是孬种。不过组合秘境呀，那张川完了。金恩硕望向了人群中的张川，脸上浮现了一抹笑意。只要计划成功实施，张川就要独自面对4个 BOSS， 他就算有天大的本事，也不可能单刷，只能跟在其他4人后面吃残羹，但这样基本不会得到评分。这个被称作川神的人也必定折戟于此，他和他的神话都将成为笑柄。金恩硕是越想越得意，又再一次望向了张川。此时他正身着一套玄色轻甲，身材修长而挺拔，双手环抱胸前，护腕上的银色鳞片闪烁着辉光，灰色的披风拖在身后，随风猎猎作响。T 棱角分明的脸上挂着若有若无的微笑，看上去好似沉着于胸，全然不惧。西巴，看你等会还能笑得出来吗？金恩硕暗骂一声，不得不承认张川颜值在他之上，如果不将此人压下去，自己这全民偶像可就失色了。在燕修院长的唠叨之后，时间也已来待到了9点50分。此时距离入学大比还有10分钟。燕修最后告诫道：“虽然是测试秘境，但依旧凶险，希望大家在其中要3思而后行。虽然排名会影响你们的生活配套与起始学分，但生命只有一次，你们以后的路还很长，要珍重自己。另外，在秘境中率先攻击队友将会触犯龙域法律，希望你们好自为之。除了这些，秘境内百无禁忌，放手去战吧。”燕修的话音落下，学生们也做起了最后的准备工作，有检查武器的，有清点道具的，还有的已经做起了热身。这些人在老家都是荣誉加身的天骄，可在这联合学府却只能化作繁星中的一颗。不过在入学大比之后，必将会有一颗星辰闪耀天际，那颗星辰会是谁呢？燕修扫视全场学生，目光在一男一女中来回打量，是我龙域的孤勇者，还是阴府的通灵神女？大比开始。随着燕修的一声令下，主广场上的新生都化为了一道蓝色流光，钻入了他们面前的巨大漩涡之中。下一刻，漩涡迅速坍缩，而后又快速分裂起来，最终化为了160块方形光幕，在主广场上环绕成了一个圆圈。每一块光幕便代表着一处秘境，一个团队。在这光幕之上，可以观看所有新生们的第3视角。此时的广场上不光有个学院的老师，还有不少2年级、3年级的学生，他们是来观摩新生战力的，顺便为本国的学弟学妹们加油打气。很快，龙域的学生们便在160面光幕中找到了张川，当即爆发出了一阵阵呐喊：“川神，加油啊！拿个第1回来！今年可别让小日子过得不错的家伙得意了，冲烂他们！不只是张川，希望我们的学弟学妹们都能拿个好成绩。最重要的还是要注意安全，以后的路还很长。”龙域的学长学姐们振臂高呼，凝聚力展现无疑。他们出自于不同地域、不同家族，代表的利益也不尽相同，平日里也有所摩擦，但在对抗外敌时，绝对是上下一心。然而，在这助威声中，却有一些风格迥异的声音：“川川，拿到第1我就做你女朋友。老公，注意安全，你是最棒的。大比结束后，我们立刻开始这段感情吧。你们也太不矜持了吧！”听到这些吃言吃语，礼仪台上的黎路遥猛呛了口茶水，不禁望向了张川所在的光幕。不过，这小子颜值确实可以。等等，这是什么情况？望向光幕的黎路遥眉头一皱，心感不妙。新生们在进入副本后做的第一件事就是组队，虽然是随机匹配，但也不是完全随机。在刻意操作之下，同一秘境的5人在职业上都会有所互补，运气好的能组成战士、法师、弓箭手，
刺客、祭司这类配置标准的团队，运气差一点的则会出现职业的雷同的现象，但这影响并不算大，而且根据团队情况而调整战术，也是职业者必须要具备的能力之一。很快，所有学生都完成了组队，动作快的人已经开始在朝魔物巢穴推进了。然而，有那么支小队竟卡在了组队环节上。秘境内，金恩硕的面色十分凝重，也不知道是幸运还是倒霉，他竟然和张川匹配在了同一个秘境里，而且一同进入秘境的还有另一名龙域人。龙域人的凝聚力大家都知道，他们在一致对外时毫不含糊。如果在这种情况下实施毒龙计划，那意味着要将2名队友排除在外，自己这边也就只剩下3个人了。仅凭3个队友是很难攻略组合秘境的，若是硬着头皮上，自己恐怕要与张川来个同归于尽，双双落榜，只能试探一下了。万般无奈下，金恩硕还是发起了组队邀请，只不过在张川申请加入时，他选择了拒绝。什么意思啊？被拒绝的张川微微一怔，我觉得我们4个人就够了。金恩硕心里虽没底，但还是硬着头皮说道。他心里的算盘很简单，如果另一名龙域人不答应排挤张川，那就正常组队，就算开局交恶了也没关系，毕竟这是在入学大比之中，他们就算要找自己算账，也得拿到排名以后再说。除非他们完全不在乎排名，宁愿摆烂也要报复自己，但说实话，这几率就很小了。你们这是要搞我？懵了片刻后，张川恍然大悟，欧巴就是欧巴，这种方法都想得出来。好在队伍里还有另一名同胞，这卑劣的计划怕是得逞不了。想害我？你这是在想屁吃？想到这，张川望向了同胞，这是一名浓眉大眼的男生，一看就很正直，而且还有几分眼熟。兄弟，退出他们的组队，我带你飞。张川对着龙域同胞自信道。欧巴不是想害自己的0分吗？那自己也不跟他们玩了，以他的实力，单刷这个秘境也行。既然还有一名龙域同胞在，那就带他一起飞。要知道，组队的人数越少，评分权重也会更高，最终出来的成绩可不会比5人组队的差。就在张川自信满满时，却听那位浓眉大眼的龙域新生说道：我不认为你能带我飞，就算能，我也不需要。此话一出，不仅张川懵了，就连其他3个外籍新生也露出了诧异的神色。啊哈，什么情况？他也想将我排除在外？都是龙裔，他为什么要这么做？张川有些怀疑自己是不是听错了。他仔细打量起这位浓眉大眼的男生，2秒后幡然醒悟，怪不得说这人眼熟呢，这不就是江右俊的那个状元吗？他叫什么来着？王腾还是王涛？此刻张川明白了，这人之前就喷过自己抢了他的保送资格，还说什么要亲手抢回去，感情就用这么个法子抢回去啊？不觉得丢份吗？面对同胞的反水，张川是又气又恼，郑重警告道：王涛，你想清楚了，龙域人不坑龙域人。浓眉大眼的状元轻蔑一笑，说道：这是你我之间的恩怨，不要用爱国来绑架我。你连高中都没有读完，凭什么能用我的保送名额？我王腾就是不服你！你叉叉！张川深吸了口气，强压住了怒火。他很想给这王什么状元一巴掌，可当着外籍同学的面，他丢不起这人。眼下最要紧的还是要想想怎么攻略秘境。在没有队友的情况下，他还能触发孤勇者披风的被动，即4项属性各增加20点，这一下就多出了80点属性，相当于提升了16级。单刷这组合秘境，他是绝对有信心的。但是还有一个棘手的问题，秘境中的魔物数量是固定的，杀一个得若干分，少杀一个就少若干分。也就是说，他要与这4个王八蛋抢怪，这就像双方同时做一张卷子，对方每做完一题，自己的得分上限就会立刻减少。自己不光要和魔物战斗，还要和时间赛跑。盾战士、元素法师、圣骑士、游侠，他们这组合很稳，但输出不高，有的一拼。在分析出对方的刷怪效率后，张川觉得自己并未处于绝对的劣势，只要稍微变化一下思路，完全可以从他们手上抢出高分。想到这，他毅然的转身离去。Ik iota yo， 临走时还不忘扔下一句：那个什么，王涛是吧？你可别后悔，我叫王腾，记住。我懒得记。张川一撩披风，走向他出。秘境中的5人分道扬镳，主广场上的学生却乱作了一团。龙域的学生们看到张川被拒绝组队后，纷纷表示起抗议，要求立刻停止入学大比。竟然在组队中动手脚，也太卑劣了！妈的，其中还有个龙域人反水，我妈了！如果人人都这样做，那规则不是全乱了吗？抗议，严正抗议！这样比出的排名，我们不会承认的。面对龙域学生的振臂呼喊，燕修也是义愤填膺。在入学比试中排挤他人，他还是第一次见到。不得不说，某些宵小还真有创意。各国学子相互竞争，这并不是件坏事，但恶意孤立他人，就有违校训了。求合作，不对抗；良竞争，不孤立。这是东周联合学府在创立之初就刻下的校训。虽然是理想主义的倡导，但也不能视若无睹吧。按校训来说，燕修是有能力喊停大比的，可难就难在排挤张川的并不全是他国学生。这个龙域学生是怎么回事？他脑子里在想什么？凝望着浓眉大眼的王腾，燕修是又气又恼。如果不是明显违反校训，那这事就只能算学生间的纠纷。毕竟除了恶意孤立之外，拒绝组队借口还有很多，比如职业无法互补，又或者是技能相互冲突，甚至还能直接说对方实力不济。学府不可能为了这些鸡毛蒜皮的事情停止入学大比。
眼下这个局势，燕修也想不到好方法来帮助张川。就在这时，一个学生突然喊道：“你们看，有个阴府的学生也被拒绝组队了！你们看，阴府的学生也被拒绝组队了！”众人顺着那个学生手指的方向望去，只见一块光幕内5名新生分为2波，一边是满脸懵逼的4人，一边是转身离去的少女。那不是号称阴府神女的织田信子吗？她怎么也会遭到排挤？一名龙域学生疑惑道：“织田信子的觉醒天赋可是 SS 级，被阴府上下奉为小辈迷糊，在这届新生当中也是极富人气的存在。而且，阴府学生在学府的势头正盛，除了龙域的热血青年，基本没有人愿去触他们的眉头。”一时间，所有学生都满脸疑惑地望着那块光幕，包括在场的2、3年级阴府学生。在仔细观察之下，才有人恍然大悟道：“不对，不是被拒绝组队了，是他拒绝了别人的组队邀请，他要单刷组合秘境。”听这么一说，所有人都反应了过来，怪不得其余4个人都满脸懵逼呢，原来是被织田信子给抛弃了。他要单刷组合秘境，太嚣张了吧，连我们都不一定能做到啊。是啊，阴阳师虽是法师类职业的天花板，但耗蓝量特别大，续航是个大问题。龙域的学生们议论纷纷，在他们看来，织田信子的这一行为实在太冒失了。然而，一旁阴府的学生却是十分淡定，似乎在他们看来，织田信子的举动十分正常，说不准他还真有这个本事。一个3年级学长拖着下巴分析道：“据说他的式神战力相当于27级的 BOSS， 从纸面数据上看，的确有能力杀穿这个组合秘境，只是不知道他要怎么处理续航问题。”说到这，他又话锋一转，与其担心他，不如担心一下张川吧。如果大比继续，他肯定是要翻车的。16级五指散人单刷组合副本，基本没戏。3年级学长的这句话点醒了大家。对啊，不能眼看着张川翻车，我们可以派代表去向老师提出抗议。赞成，不能让肖小丽用规则漏洞作祟。所有人都义愤填膺地站了起来，商量着怎么帮助学弟跨过这一难关。而在此时，本该坐在礼仪台上的黎路姚老师却走了过来。学生们见此立刻涌了上去，他们将黎路姚围在了中间，纷纷抒发着对张川的担心与对萧晓的不满。大家别急，听我说。黎路姚高喊道，他来这里就是为了安抚热血青年的情绪，否则这帮人肯定要往上闹了。关于张川的事情，他已经和燕修讨论出结论了。学府是不可能停止大比的，最多在比试之后修改规则。这样的局势对于张川看似极为不利，却暗藏莫大的机会。从张川被踢出组队的那一刻起，他在大比中的排名就已经不重要了。各学院的巨头可都不是傻子，对他们来说，排名只是一个参考基准。当这个基准不再准确时，他们就会将其抛弃，转而从其他角度上审视张川的实力。比如说，五指散人的潜力，现在排名已经不能影响张川了。只要他能拿出在东关岭时的表现，就不怕得不到各院长的青睐。届时，与他们谈挂名3个学院的走读方式也会容易许多。这对于张川来说，可比住别墅、赚学分重要的多。至于单刷秘境，黎路遥也相信张川能够做到，毕竟他可是能独占上百魔物的男人。东关岭的英雄时刻还历历在目呢。想到这，黎路遥对群情激愤学生们说道：“各位，面对卑劣之人，不要寄希望于规则与公正，我们要做的就是防范一切，时刻做好战斗准备。至于张川，你们不用过于担心，独自面对组合秘境或许很难，但不要忘了他张川的名号是什么。”听到这话，众学生不约而同地望向了光幕。此时160块光幕已经变化为了162块，多出来的2块各属于张川与织田信子。他是三爷，是川神，更是孤勇者。对啊，我差点忘了张川是怎么成名的了，能独占上100头魔物，还不能单刷个副本吗？东关岭一战秀得我头皮发麻，期待他今天的表现。望着张川的背影，龙域的学生都振奋了起来。他们虽是眼界极高的一群人，但都对张川在东关岭的表现十分服气，否则也不会如此支持他。结合之前的种种天秀操作，大家完全有理由相信，这位孤勇者还会带来更多的惊喜。与此同时，各学院的老师们也将目光投向了张川所属的光幕，他们也很好奇，这位天赋平平的五指散人是如何让龙域这般重视的。外界的纷扰，张川全然不知。此时的他正靠在一棵大树下闭目养神。整个秘境分4个区：寒霜蜘蛛洞穴、狗头人地宫、巨石傀儡灵地，最大的区域还是哥布林营地。表面上看，张川是在闭目养神，但实际上，他已和自己的契约兽战鹰连通了视觉，正在高空俯瞰着整座秘境。战鹰是游侠的前置技能，可召唤出一只雄鹰兽宠，用作辅助攻击或敌情警报。在全职高手的提升下，张川的战鹰已经能和自己共享视觉了。同时，战鹰的体型与也得到了大幅提升，他甚至能操控雷电攻击敌人，杀敌于瞬息之间。张川还为战鹰取了个好听的名字，叫做奥尔良。俯瞰观察后，张川已经在心里生成了一幅秘境地图，并且规划出了自己的攻略路线。组合秘境中的4个魔物巢穴看似独立，但却有着生生相克的关联性。比如狗头人有毒素抗性，克制寒霜蜘蛛，而寒霜蜘蛛的毒素又是哥布林的梦魇。通常来说，只要攻略完一处魔物巢穴，就能获得与之相应的道具或时效 buff， 比如巨石傀儡的回蓝 buff， 狗头人的抗毒血浆。也就是说，这座组合秘境是存在解题顺序的。按正常思路，首先击杀巨石傀儡拿蓝，其次灭狗头人获得毒抗，在攻下蜘蛛巢穴后，用毒素一举攻略哥布林营地。想到这，张川向西而望，那是巨石傀儡所在方向。
那4个王八蛋里唯一的输出就是法师，必定是蓝开。想到这，张川嘴角浮现出了一抹笑意。蓝给你们，野区我全收了，你们等着评分垫底吧。通关秘境后，每人都会获得相应的评分，组队人数越少，这个评分的倍数就越高。5人组队的倍数为1，4人组队的倍数为1.5，以此类推，单刷秘境的张川将会得到3倍的评分。即便是只处理了2个魔物巢穴，评分都不会低到哪去。而且 EXIO 他的目标还不止于此，他要在有限的时间内尽可能的多做题，让排挤自己的4个王八蛋无题可做。在做好一切准备后，张川直接奔向了蜘蛛巢穴。他本身就具有荒野旅人的毒素抗性，寒霜蜘蛛的毒素对他完全不构成威胁，也就没有必要先去击杀狗头人了。因此他的攻略路线是：1. 蜘蛛巢穴， 2. 哥布林营地， 3. 狗头人地宫。至于巨石傀儡，就放给那群狗杂吧。秘境之外，数百名师生正通过光幕观看着新生们在秘境中的表现。初入秘境时，新生们可谓是各显神通，有操纵无人机巡航秘境的机械师，也有落地就分发古怪药剂的萨满巫医，更有用一曲将军令增幅全队的吟游诗人。负责操作光幕的老师会不定时挑选出9个队伍的画面于广场正中展示出来，而最受关注的张川与织田信子则是被挂在这9宫格的正上方固定展示。从这2人当前的表现来看，都有些平平无奇。张川仅是召唤出了战鹰侦察秘境，织田信子更是在四处溜达，什么动作都没有，但这丝毫没有减少大家对他们的期待。可以说，这场大比的主要看点就在这2人身上。就在众人期待2人的出手时，礼仪台上的老师们却已看出了端倪。张川的战鹰非常强健，看上去比一传游侠召唤的银铃霄更具攻击性，而且战鹰在侦查后并没有返回主人身边，这说明他是在通过受宠的视角直接侦查。战术学院的院长燕修分析道，眼中满是惊诧之色。感官共享，这不是2传游侠才有的能力吗？一名魁梧的男老师转头问道，他是战斗学院的院长板崎良，也许是天赋增强了能力。燕修捻着胡须猜测道，但他眼中的困惑之意丝毫不减，这增强幅度也太夸张了吧？感官共享可是2传技能啊！听到燕修这么说，其他老师也好奇了起来，他们纷纷前倾身体，将目光投向了光幕中的张川。就在这时，满秘境溜达的织田信子有动作了，属于他的那道光幕中闪烁出了一道道纵横交错的刺眼刀光，就好像是在切割画面一般。在一阵阵令人牙酸的尖笑声中，光幕被刀光所占满，化作了一片死寂的白茫。下一秒，白茫褪去，众人在看清光幕中的景象后，皆是瞳孔一缩。只见织田信子正立于一堆残肢断臂之前，身上不染一丝血迹，而在他的身后还漂浮着一个巨大武士虚影。是神！燕修喃喃道。此时全场静默，包括老师在内的所有人都被这一幕震惊了。他们虽然没有看清过程，但也能猜到发生了什么。织田信子遭遇到了哥布林的巡山小队，双方一碰面就触发了战斗。可是战斗的过程仅有1秒，织田信子凭借强大的式神瞬杀了5头哥布林。这就是阴阳师吗？好强！龙域的某学生咽了咽口水，心中十分震惊。阴阳师不是关键，关键是他拥有 SS 级天赋阴灵池，像这样的式神他还有很多。一位对织田信子稍有了解的学生解释道， S 级以上的觉醒天赋都有着接近的神的能力，这些神选者哪怕不转职不学习技能，实力都会比普通的职业者强大很多。瞬间觉得穿神不香了。是啊，感觉配置差了很多的样子。哈哈，你这么说很可耻，但能引起我的共鸣。几位龙域学生打趣道，脸上都是苦涩的笑容。织田信子带给他们的冲击太大了，他是神选者，天骄在其面前都要黯然失色。看来今年又要遭碾压了。一时间龙域的学生们都有些颓丧，可当他们看到阴府学生们那得意的神情时，又像是获得了某种 buff 一般，怒气值节节攀升。这帮人小日子过得不错，还学会嘚瑟了。神选者我们龙域又不是没有，而且川神之所以为神，就是要以凡人之躯挑战神明。也不知是谁说了这么句话，让龙域的学生们又燃起了希望。说得对，阴阳师浩然不少，他又是单刷，不一定能坚持到最后。强敌在侧，就看咱们龙域的新生怎么表现了。说到这，大家再将目光投向了另一块光幕，其中的孤勇者已经来到一座洞穴入口前。怪物寒霜蜘蛛，等级14级，资质黑铁1星，技能寒霜毒液寒霜毒杖。分析历12名武灵体10晶石。看破大若火，微弱雷中抗毒。张川还未进入洞穴，魔物的信息便已跃然眼前。最后的分析与看破是洞察术的新增能力。分析能看到魔物的实时属性，包括装备、技能等其他加成。看破能看到魔物的弱点、特性、绝技等信息。这2项能力虽是辅助性的，却让张川如虎添翼。虽然魔物的信息都是公开可查的，但说实话，谁记得住那么多啊？还是有第三方插件方便一点。而且世界上还有许多强大神秘的魔物，他们的信息可不被人类所了解。第一个洞窟很小，只有20头蜘蛛。光照术，在探的魔物数量后，张川抬手便给前方洞穴来了一发闪光弹。阴暗潮湿的洞穴瞬间被强光充斥，其中的寒霜蜘蛛也尽数被强光所致盲。就在一家老小慌乱之时，某蚁屠夫踏着收割鬼步冲了进来。咔咔咔，收割鬼步连续发动，寒霜蜘蛛们还未看清入侵者长什么样，
便已是腹足分离，全部毙命。一秒清怪的张川没有丝毫停留，借着鬼步增速的效果还未消失，又冲向了下一个洞窟。在这个秘境内，他的对手只有时间，他要在10分钟内清理完蜘蛛巢穴，拿到寒霜毒素后，立刻去灭掉哥布林营地。总之，要抢在那4个混蛋击杀巨石傀儡前，攻略完3个魔物巢穴，清理完第一个洞窟。张川仅用了2秒不到，这就是全职高手的强大体现。收割鬼步在提升到 B 级之后，不仅能增幅了速度，还增加了缓时感知的能力。缓时感知下，视线中的一切动态都会变得缓慢，这能让张川在极限速度下精准命中魔物的要害，从而更轻易地触发 CD 刷新，达到连续收割的效果。当然，这也需要熟练的身法与入微的战斗质感，否则身体是跟不上脑子的。干脆利落。武斗学院的板崎良在看到张川连续触发收割鬼步时，不禁拍手叫好了起来。他虽是武道家分支的职业者，但身为院长，对所有战斗技能都有很深的研究。收割鬼步虽是刺客的前置技能，但却能一直用到2转之后，是为数不多的核心小技能。当然，极高的性价比也意味着极高的上手难度。在骤然增幅的速度下，施展者的视线也会变得模糊起来。想要在这种情况下击中怪物要害是非常难的，这需要极强的反应力与协调力。很多2转的老刺客都做不到连续触发鬼步10次，可张川却轻轻松松地触发了20余次，而且这还是被魔物的数量给限制了。果然印证了师傅的那句话，等级与技能并不代表一个人的所有能力。想到这，板崎良对站在自己身后的刺客老师问道：服部，这人你给几分？被称作服部的老师也是一名阴府之人，此时他的嘴角正在抽搐，半晌才恭敬答道：板崎桑，此人给了我很大压力，用一句成语来说，就是后生可畏。板崎良满意的点了点头。身为武道家，他对忍者并无好感，但服部除外。这位忍者的忍道与他的武道一样，都是追求纯粹的武斗奥义。此时，服部望向张川的眼中已满是热忱，板崎良也有了将其纳入学院的想法。他对服部笑问道：如果让你传授他忍者的前置技能，你可愿意？忍者是一个完整的职业途径，在2转时还会分裂出许多的支线流派，比如影流、不知火流等等，这些流派都掌握在各大家手中。阴府所能把控的也仅仅是一转的仪式，想要转职忍者，至少得是阴府人士。好在忍者的前置技能是半公开化的，只要个人愿意，都可以随意传授。当然愿意，我也想看看忍者的前置技能会在他身上起什么变化。服部副部会的回答没有丝毫犹豫，板崎良对此也表示非常满意。他已经将张川看作了武斗学院的一员，并且还有意收他为门徒。在2位武痴的热忱注视下，张川进入了蜘蛛巢穴的第2洞窟。第2个洞窟比之前的宽阔了许多，比区隔，其中成堆的蜘蛛卵随意堆砌，地面上全是密密麻麻的小蜘蛛。在洞穴的角落，还有着被4、5具吸干的人类尸体，正无声警示着擅闯此地的后果。虽是测试秘境，但气氛渲染的依旧到位。张川已经开始瑟瑟发抖了，阴暗的洞穴内弥漫着一股刺鼻的味道，这就是寒霜蜘蛛的技能寒霜毒瘴。由于光线不足，倒是无法用肉眼捕捉出来。此时的张川正身处毒瘴之中，带有寒霜伤害的毒气已然入肺，正在朝血液中侵蚀。要换作平常人，这时候已经血管凝固，暴毙而亡了。可张川却只感觉有些冷，这是荒野旅人的毒抗起了作用，30级以下的毒素对他仅能造成微量伤害，相当于自带狗头人的抗毒血浆，效果甚至更好。什么情况？你们不出来吗？毒瘴中的张川皱了皱眉。B 级洞察树下，低级魔物无法逃过他的法眼。岩壁上密密麻麻的天然窟窿中，正蛰伏着近100只寒霜蜘蛛，他们都在虎视眈眈地盯着自己，伺机待发。只是，你们在等什么？难道要我请你们出来？张川心里有些不爽了。这些蜘蛛全都躲在窟窿眼里，要让他们出来，就只能用法术轰炸。但是，张川可不想浪费魔力，而且他也赶时间。是哪里出问题了？张川吸了一口满是寒霜毒素的空气，使自己冷静了下来。难道他们在等我毒发？有可能。魔物图鉴有云，虫类魔物都很谨慎，这并不指他们有多聪明，而是天生就是这个习性。想到这，张川立刻掐住了自己的脖子，一边发出咔咔咔的哀嚎，一边半跪在了地上，那表情痛苦得就好似闷了口寒霜毒液一般。这精湛的演技成功的骗到了等待开饭的寒霜蜘蛛。一时间，近100只牛犊子般大小的蜘蛛从窟窿中爬了出来，兴高采烈地扑向了眼前的猎物。外界，哈哈，不是吧，不是吧，竟然中毒了！这就是龙域的孤勇者，有勇无谋吧？这种低级错误菜鸟都不会犯，我怎么会和这种人在同一个学府？赞同，完全是拉低了联合学府标准。见到张川倒地，其他国家的学生都松了口气，并在第一时间欢腾了起来。刚刚那一手收割鬼步给他们的压力有多大，现在落井下石的情绪就有多么的高涨。此时，龙域的学生们也是满脸黑线，既震惊又困惑。张川的这一失误实在太不应该，也太不合理了。无论是高中教材还是职业者手册，都有反复强调过毒素的威胁性，而寒霜蜘蛛也是极其典型的有毒魔物。张川只要不是文盲，都应该了解才对。可是他怎么就阴沟里翻船了呢？这实在是没法洗啊！一时间，龙域的学生们都低下了头。面对外国学生的起哄，他们根本无从反驳。刚刚的满腔热血，终究是错付了。然而，
眼见着张川毒发倒地，被魔物围攻，礼仪台上的老师们却是面色如常，待命的治疗人员也没有任何的动作，他们的神情上竟然还有着一丝笑意。见此，一些学生当即意识到了不对，他们再次望向了属于张川的那块光幕，只见他正侧躺在地，浑身抽搐，就差口吐白沫了。同时，从蜘蛛也如潮水般向他涌去，眼见着就要被分食而亡。可就在这时，洞窟之中竟疯长起了粗壮的树藤，如一条条蟒蛇般朝寒霜蜘蛛缠绕而去。蜘蛛洞穴内，魔物倾巢而出，张川被潮水般的蜘蛛包围，全身抽搐，动弹不得。一只蜘蛛率先做出了扑杀姿态，正当他凌空跃起时，却被一条蟒蛇帮粗细的树藤死死缠住。与此同时，还有更多的树藤破得而出，放肆生长。地面、岩壁乃至洞顶，转瞬之间，整座洞窟皆被扭曲的树藤爬满，而那些倾巢而出的寒霜蜘蛛也陷入了巨蟒的缠绕之中。这是德鲁伊的前置技能树藤缠绕，其原本只能对单体目标进行控制，可在张川手中却能通过持续注入魔力转为群体控制。此时，洞窟内的近百只寒霜蜘蛛都已被捆绑束缚，在树藤的巨力缠绕下发出了咔咔咔的脆响，这是腹足断裂的声音。一些等级较低的寒霜蜘蛛抵挡不了缠绕之力，竟被直接绞死。活着的寒霜蜘蛛仍在垂死挣扎，拼命啃咬着身上的树藤。而在此时，张川已开始施展起下一个法术了。他的双手正在飞速舞动，银色的魔物手套上泛起的蓝色辉光，在不断变换手势下构成一幅精密的图案。魔能坍缩，魔能坍缩是魔能法师的前置技能，能够创造一个微型黑洞，将小范围内目标吸在一起。这技能听上去很高端，但用起来却很拉胯。微型黑洞的吸力是随时间增加的，需要5秒才能到达最大值，吸引范围也只有半径10米。就算魔物的智商不高，但也不是没有智商，他会站在哪里等着技能生效吗？因此，这技能也被称为最废前置。不花技能点把它升到 LV3，还无法转职魔能法师，真是白白浪费6个技能点，可以说是所有魔能法师心中的痛了。然而，张川的魔能坍缩就不一样了。魔能坍缩 B 级，-3秒内生成一个不断坍缩的黑洞，对周遭物体施加强大引力，范围随魔力注入而扩大，直径10至100米。当解除坍缩时，会引爆过载的魔能，造成范围爆炸伤害。很显然，这就是低配版的地爆天星。以张川现在的魔力，他能将引力范围增加到直径30米。若使用2位一体的话，还能翻倍，但那样会掏空他的魔力，导致后续疲乏。这座洞窟的面积并不大，直径10米的初始范围已经差不多能完全覆盖了。随着一颗拳头般大小的黑色圆球在洞窟中心出现，包括张川在内的所有活物都感受到了一股巨大的向心吸力。钩爪，张川左手一挥，甩出了钩爪，同时也解除了树藤缠绕。咔咔咔，扭曲的树藤应声腐败断裂。寒霜蜘蛛们摆脱束缚还不到1秒，又陷入了另一个漩涡。巨大的吸引力下，蜘蛛们纷纷朝洞窟中心的黑球飞去，汇聚到了洞窟中心。引力之下，它们相互挤压，形成了一颗巨大的颗圆球。芜湖BBQ了！荡在空中的张川咧嘴一笑，伸手取出了平火油药剂，朝着被揉成团状的寒霜蜘蛛们投掷了出去。砰！在火油飞溅的同时，张川的手中也凝聚起了一团火焰。下一秒，火球击出，轰！本就威力巨大的 B 级火球术，在火油的加持下更加凶猛。两者相会的一瞬间，那颗由寒霜蜘蛛揉成的圆球直接化为了橙红的火球，就像是颗小太阳般炽热而耀眼。5秒后，火球砰然炸裂，被烧焦的寒霜蜘蛛们当即化为了漫天炭火，四散而开。秘境外，属于张川的光幕已经被放大了1倍，大家对他的关注度甚至超过了千年神女织田幸子。对于老师这厚此薄彼的行为，阴府的学生们也并无异议，因为光幕中的张川正倒地抽搐，即将被魔物吞噬。这样的画面对于不喜欢他的人来说是十分刺激的。然而，某些人又要失望了。就在张川要被蜘蛛淹没时，洞窟中却突然涌出了大量的树藤，仅是一眨眼的功夫，倾巢而出的蜘蛛们便被尽数捆绑，动弹不得。而身中本该剧毒的张川却如同没事的人一般站了起来。不是如同没事的人，是他根本就没事。这家伙没有中毒，刚才的一幕只是在演戏而已。西巴，这人好阴险，这演技怎么不去当演员啊？竟然被他骗了。之前起哄的学生们见此反转，皆是哑然失色。刚才嘲讽的有多凶，现在看起来就有多蠢。其实他们只要略微注意一下老师们的反应，大概率是不会被这用力过猛的演技给骗到的。而荣誉的学生们之所以会上当，那是因为关心则乱。此时的他们在惊喜之余，也不免有些阴阳怪气了起来。张川这演技也不咋地啊，怎么有人会被骗到呢？谁知道呢？可能他们的智力与寒霜蜘蛛相当吧。哈哈，只能说川神太有创意，他们看不懂。不光是荣誉的学生们笑作了一团，连礼仪台上的老师也嗤笑一片。演技也是一种技能，我这么说没问题吧？燕修捻着胡须笑道。他研究对魔策略多年，但是第一次见到这种战术，这算是被张川给上了一课。我觉得演技不是关键，重点是他明白魔物的特性，能加以利用。另一名战术学院的老师赞道。说的没错。燕修点了点头，半开玩笑的说道。这也只是欺负寒霜蜘蛛不会吐丝罢了。如果是面对的是寒霜蛛母，他在倒下的一瞬就会被蛛网缠住，到时候可就假戏真做喽。正说到这，魔力学院的院长却凑了过来。燕院长，
能不能解释下他的树藤缠绕是怎么回事？这和我所了解的差别很大。元素学院的院长是一名大汉人，名为朴智贤。此人总是板着副脸面，故作威严。在他眼里，法师是最高贵的职业，什么战士、祭祀、射手等，都是为法师服务的打工仔。至于什么五指散人，更是狗屁不通的垃圾。可当他看到张川施展的树藤缠绕时，那张故作漠然的面孔竟整个抽动了起来。朴智贤的高傲为他带来了极差的人缘。面对他的主动询问，燕修却是冷哼了一声，没好气道：“你是魔法方面的专家，自己看不出来吗？我自然能看出不一样。”脸贴冷屁股的朴智贤咬牙切齿道：“我是在问你们，龙玉到底隐藏了什么？为什么1个亿的前置技能在他手上会有这么大威力？你要问为什么，我也想知道啊。”燕修白了朴智贤一眼，他熟知的觉醒天赋不下1000种，但唯独对全职精通不太了解。说起来也是无奈，全职精通虽是 C 级天赋，可觉醒的人却不多，而且他们最后都选择了转职，这天赋也就失效了。当然，也有那么3、4个人走上了散人的道路，可他们的坟头草都2米多高了。现在张川应该是龙域唯一的五指散人。至于他的天赋到底是不是全职精通，燕修也不敢肯定，毕竟这增幅实在太大了，很难不让人怀疑。但上峰是这么说的，那就当真的听呗。喂，你为什么不会回答？是不是知道些什么？朴智贤见燕修没有回答自己，竟咄咄逼人了起来。我知道你个锤子！燕修刚想破口大骂，却听到了一阵惊呼声。不用想，一定是张川那边有情况了。2位走神的院长同时朝光目望去，只见阴暗的洞窟已是火光绰绰，之前如潮水般的寒霜蜘蛛都化为了炭火，只剩下张川独立于火雨之中。朴智贤神色大变，短短3秒的时间竟发生这么大变故，自己到底错了什么？于是赶忙对身后的老师问道：“刚才发生什么了？”朴院长，张川用魔能坍缩将洞窟内的蜘蛛拉在了一起，在撒上火油药剂之后，用一发威力极强的火球术全歼了蜘蛛。老师将院长错过的内容详细描述了一遍，最后还不忘补上了一句：“最后的爆炸似乎来自于魔能坍缩，而非火球术。”听着下属老师的叙述，朴智贤的眼睛越睁越大，一套魔法组合技在其心中模拟了出来。首先以树藤缠绕进行群控，同时释放魔能坍缩。5秒后，魔能坍缩的吸引力达到最大峰值，将分散的魔物全部被汇聚在了一起。最后再用火油药剂与火球术一举焚烧。自然、魔能、元素，张川仅使用了3个魔法，就在5秒内清掉了近100只魔物。就是这个，我找到了思密达。朴智贤双手一拍桌子，猛地站了起来。多种分支魔法的组合，以最少的魔力换取最大化收益，这才是魔法的正确呈现。张川，是我魔法学院的人了！朴智贤兴奋的手舞足蹈，都喊破音了。板崎良、五路萨乙、燕修、聒噪，另外2个学院的院长横眉冷哼，他们正想着要怎么勾搭张川呢。这老欧巴怎么就敢官宣起来？凭什么？凭你不要脸吗？凭全宇宙都是你们大汉的？这么一闹，3位院长看向张川的眼神都炙热了起来，就像是同时发现了沙地中的金子一般。他们的表情都被黎路遥看在了眼里。此刻的他正抿嘴偷笑，望向张川的眼中也满是赞许之色。张川啊，张川，你果然没有让我失望，加油表现，最好是能让这3人抢破头。此时置身秘境中的张川还不知道自己的前途已越发的光明，他心里的所想的就要再快一点。在一举歼灭所有寒霜蜘蛛后，他立刻借着环境中还残留火焰元素的时机，又召唤出了4个火焰精灵。这次环境的增幅有限，只增加了1个，但4个也应该够用了吧？张川望着眼前的火焰精灵，满意的点了点头。技能等级提升为 B 级后，张川的火焰精灵又有了变化。如果说之前的形象是身材曼妙的少女，除了外貌更加成熟以外，火焰元素们还拥有了2个技能：一、焚化火球，远程魔法，击中目标后会发生剧烈爆炸，并在目标体内种下火种；二、引爆火种，召唤师能引爆所有火种，造成与焚化火球威力相当的爆炸。对这2项能力，张川的评价只有2个字：艺术。一想到那连环加倍、震耳欲聋的艺术，张川的眼神便热忱了起来。他迫不及待地走进了下一洞窟，身后的4个火焰精灵也跟着鱼贯而入。第3洞窟就是蜘蛛巢穴的 BOSS 房，与前2个洞窟不同，这里的空间极大，且遍布着晶莹的蛛网。张川试探性地朝蛛网挥出了一剑瞳孔遁世紧锁，短剑还未完全划破蛛网，就被蛛丝给死死缠住了。这蛛丝不仅极富韧性，还似有灵性，仿佛是自己卷上剑锋一般。这里不适合用兵器，张川赶忙将短剑抽出，用胳膊肘抹去了残留其上的蛛网。这把白嫖来的双形态武器，他可是爱惜得很。虽然只是件绿装，但却是极品武器，换做他自己来买，且不说得花个几十上百万，能不能淘到还是个未知数。毕竟双形态武器太受欢迎了，只要一上架，必然被黄牛抢走，然后再高价卖出，赚取差价。可就是这么一把价格不菲的极品武器，竟切不开这里的蛛丝。这蛛网不简单，依赖武器的技能在这里很难发挥出威力。想到这，张川开启了洞察术，准备寻找 BOSS 踪影。然而环顾四周，却什么都没有发现。突然，他感知到头顶有所异响，便下意识地侧过了身体。也就是这么一侧身，让他刚好避开了一滴不明液体。呲呲，液体滴落在地，瞬间凝结出了冰霜。寒霜毒液。张川猛然一怔，立刻朝前翻滚而去。拉开距离后，第一时间向洞窟上方望去，只见洞窟顶端有着一个巨大的窟窿，其中正有一个黑影缓缓降落。目测过去，
这家伙的体积不会小于一辆50宏光。BOSS 战了，眼见着张川进入了 BOSS 房，礼仪台上的老师都有些紧张了起来。他们设置的官邸魔物名为寒霜朱母，是一头20级的首领级魔物，资质在青铜2星。从纸面数据来看，它是4个 BOSS 中最弱的，但从战斗环境、技能属性等方面综合评判，寒霜朱母绝对是最难缠的一个。撇开寒霜毒杖先不谈，那蛛丝可是出了名的恶心。绿色品质的武器中没有几把能将它斩断的，长兵器一旦被蛛丝缠绕结实，就基本告废。短兵器或许能借着灵巧挣扎一会儿，但过不了多久也会被缠成棉花糖。真正好打寒霜蜘蛛的只有远程类的攻击，但这洞窟之中却没有任何的掩体，远程职业要没有队友的掩护，基本逃不过寒霜朱母的第3次扑杀。恰好张川却没有队友，在这有限的空间里，他该如何应对寒霜朱母？除了等级、技能、装备的碾压，3位院长一时间也想不出更巧妙的方法。单刷秘境的成功案例本就不多，能为五指散人提供参考的几乎没有。就在院长们为张川暗暗担心时，寒霜朱母出现了。那是一只如同小汽车般大小的肥大蜘蛛，它正通过副尾蛛丝的悬挂从天而降，大片的阴影扩散开来，笼罩住了渺小的张川。虽然只是个20级的首领魔物，但在环境的渲染下，寒霜朱母仍旧具有十足压迫感。先准备好火焰元素是对的，但这召唤物太脆了，恐怕抵挡不住一次扑杀。燕修推演着战术，神情凝重。在场的老师与学生亦是同样紧张，此刻他们都在心里问着同一句话：张川，你要怎么做呢？寒霜朱母缓缓下降，众人的心弦也跟着紧绷了起来。5秒后，他怎么还不下来？是啊，怎么这么慢？不对，他好像停住了。如果心中的问号能够被具现，那此时的主广场上肯定满是弯钩。只见那倒悬登场的寒霜珠竟停在了半空，似乎他没有落地战斗的意思。疑惑的众人又望向下方的张川，此时的他正高举双手，朝着寒霜朱母隔空做出了抓取的手势。同时，他旁边的4个火焰精灵也在手中凝聚出了焚化火球，蓄势待发。魔能潮汐，又是一惊一乍的朴智贤。只见他惊叫起身，指着光幕喊道：比区隔！他竟用魔能潮汐控制住了寒霜朱母。我们看到了，别吵行吗？板崎良掏了掏被震得发痒的耳朵，不满道：你不懂魔法，不知道这意味着什么。朴智贤双手张开，激动道：魔能潮汐所抓取的物体重量不能超过自身的 1.5 倍，就算是升到 LV3 也仅仅是 1.8 倍。如果超过这个限制，就会出现不可控的魔能过载。而且魔能潮汐对首领级魔物无法生效。说到这，他的神色都有些癫狂了起来。他竟能将魔能潮汐用到这个程度，这足以媲美2转魔能法师的大招了。朴智贤再次望向了光幕，这个人太有魔法天赋了，如果能入魔法学院，他必将改写魔法的历史。听到这，板崎良不禁嗤笑出声。魔法的历史才多少年啊？这东西在神域降临前应该没有吧？哪怕是魔术系法，存在的时间都比魔法要久得多。五夫，一阶五夫。朴智贤白了眼板崎良，懒得反驳，也无法反驳。他再次将目光投向了张川的光幕，眼中满是热忱之色，好似在看一件至宝。其实同样惊讶的还有黎路遥，他在观看东关岭直播时就曾为张川的魔能潮汐所震惊。那同时抓取2名柴狗人当作挡箭牌的一幕，已经被评为了今年的10大天秀操作，可谓精彩绝伦。而现在的魔能潮汐比当时的看起来还要强大，他的技能成长的有些过分了，这似乎不是全职精通能达到的高度。他身上到底发生了什么？黎路遥凝视着光幕中的张川，脑中思绪纷呈，想来想去，只有一种情况能解释他的强大：天赋进化。想到这4个字，黎路遥的双拳不由得紧握了起来。天赋进化是极小概率的事件，在整个星纪元中被记录在案的不超过10例。发生进化的天赋大多都是 D 级和 C 级，这被视作为神域意志的2次恩赐，旨在提升那些被天赋平庸但极其优秀之人。其实也可以理解为另一种神选者。张川这么优秀，获得神域意志的认可，倒也合理。如果这是真的，我那技能输送的可就太值了。黎路遥越想越激动，对张川的欣赏之意溢于言表。这时，光幕中又传来了阵阵轰鸣之声。蜘蛛巢穴内，一发发焚化火球在寒霜朱母的身体上爆炸，绽放出了橙红色的花朵。在魔能潮汐的控制下，浮在半空的寒霜朱母只能被动挨打，即便是受到了爆炸的冲击波，也是纹丝不动，好似卡了 bug 一般摆脱了牛顿的管辖。轰轰轰！4个火焰精灵默契配合，焚化火球一发接着一发，炸的寒霜朱母是呲呲作响。5分钟后，张川解除了魔能潮汐，被碳化的寒霜朱母也从半空中坠落了下来。自登场开始，他就没有做出过任何动作，真就是被吊在空中毒打致死。BOSS 做到这个份上，也算是脸面全无了。在寒霜朱母碳化之后，张川听到了一声提示音：击杀首领级魔物寒霜朱母，获得 buff 武器淬毒寒霜，全冷兵器附带寒霜毒素，持续时间3小时。测试秘境没有经验，也没有任何战利品，只能获得时效 buff 或者无法带出的道具。而张川此行的目的就是这武器淬毒的 buff， 拿到这个，他就能实现脑海中那新颖的创意。全冷兵器淬毒，张川的脸上浮现出一抹了玩味的笑意。离开蜘蛛巢穴后，张川立刻动身前往哥布林营地。通过空中盘旋的战鹰视角，他巧妙地避开了所有的哥布林巡逻队。哥布林的头脑虽然简单，但也绝非寒霜蜘蛛可比，他们的巡逻队中都会配备号手。
如果没有在第一时间击杀，那刺耳的号角声便会立刻响起，让营地内的其他哥布林警觉起来，从而加大巡逻的力度。这可不利于张川的计划，因此他即便是有能力收拾巡逻队，也选择不冒这个险。穿过西地森林后，张川的眼前出现了一片平原，远处有着一缕笔直的孤烟，孤烟之下便是哥布林前哨营地的所在，那里聚集着上百头哥布林，其中的哨兵正站在瞭望塔上，扫视着这片毫无遮拦的平原。如果径直奔向营地，必然会暴露身形，让这些颇具灵智的哥布林提前警觉。独自一人的张川自然不会做这种蠢事，他扭头望向了左侧西向的一处山坡，那里才是他要去的地方。随着迅捷步伐的施展，张川脚下生风，飞速奔跑了起来，以最快的速度来到山坡之上。此地距离哥布林营地仅约400米，举目望去，已经能看到哨塔上的那鬼头鬼脑的家伙了。目测好距离后，张川直接走到山坡的反斜面，而后将手掌对准了微微倾斜的地面。神机弩！随着一阵击扩音响起，一把重型弩机在地面上快速展开。此弩机为黄铜色泽，形制4展翼飞鸢，结构精致巧妙，底座上还雕刻着古老而神秘的纹路，其正中赫然有着一个篆体书写的墨字。这是龙域隐藏职业之一墨匣的前置技能，与机械师的自动机枪一样，神机弩也是落地展开，自动远程杀敌。但无论是杀伤力还是射程，它都比自动机枪差了不止1星半点。毕竟一个是E级技能，一个是 C 级技能。但是神机弩也有它的厉害之处。首先，神机弩可以同时存在20台，而自动机枪一次最多架设2台。其次，神机弩自带60发轻弩箭、30发重弩箭，无需另外携带弹药。它拥有轻弩连射与重弩排射2种攻击方式，排射就是一次射出10发弩箭，最大射程200米。而在全职高手的强化下，这2种弩箭的数量都已翻倍，最大射程更是提升到了600米。可同时存在数量也增加至了60台。最后，也是神机弩的最为强大的地方，弩箭可以享受到武器淬毒，这就很不讲武德了。别人都是1-2把武器享受淬毒效果，最占便宜的还是弓箭手，他们的箭矢也能享受淬毒，但最多也就能携带200-300发。可到张川这里就过分了，60台神机弩，每台60发排射重弩，一共3600支淬毒弩箭。站在魔物权益维护者的角度上看，哥布林可能不是人，但张川是真的狗，本来就挨上1发毒箭就得残，他这还万箭齐发，这真是残忍至极，爽到升天。一想到等会儿那遮天蔽日的箭雨，张川就笑得合不拢嘴。神机弩是他的家传技能，能拿出来使用，已经是对敌人的极大尊重了。感恩戴德吧，绿皮小鬼！心道一声，张川便开始了辛勤的栽种。随着一台台神机弩被放下，很快就在山坡上连成了一片弩机大阵。在太阳的照射下，黄铜熠熠生辉。若非是在山坡的反斜面，哥布林哨兵必定会发现这里的异状。弩阵铺装完毕后，张川的魔力也差不多见底了。还好有2位一体，不然靠我的魔力上限，还只能铺装40台弩机。张川给自己施加了个回蓝术后，便大踏步地走上了山坡。此时正是日暮时分，他的身前是驻扎着上百名哥布林的前哨营地，他的身后是60台装载着淬毒箭矢的神机重弩。目光之下，斗鸡眼的哥布林哨兵立于瞭望塔上，以睿智的眼神扫视着平原。夕阳落于远处的山坡之上，犹如一扇通往光之界的半圆拱门，而在那半圆拱门之中，正有一道身影缓缓走出。神仙！哨兵哥布林见此，猛地一愣，还以为是看到了从光中走来的神明，可仔细观瞧，他才发现那竟是一个卑劣的人类。见有敌人来袭，哥布林哨兵赶忙取下了号角。就在他即将吹响警报之时，天空却突然暗了下来，好似凭空袭来了一片乌云，遮蔽了夕阳。抬头望去，哥布林哨兵当即呆立在了当场。只见一排遮天蔽日的箭雨已带着破空声倾泻而来，其打击范围足以覆盖整座哥布林营地。哨兵想要吹响号角，可已来不及了。还未等他将手抬起，整座瞭望塔便已被淹没。咻咻咻！这催命的暴雨来得实在突然，毫无防备的营地内人顿时扬马翻，嗷嚎遍野。哥布林们上一秒还在各司其职插科打诨，下一秒便被箭矢斜定在了地上，如昆虫标本一般。其中的 BOSS 哥布林百夫长更是在瞬间被扎成了刺猬，高大的体型反而让他吃到了更多的伤害。虽说这些箭矢还无法将他毙命，但箭头上的寒霜毒素已经进入体内，开始顺着血管流通了起来。经过6轮的齐射后，哥布林营地内已完全沉寂了下来，其中满是斜插在地的黑色弩箭，整座营地都变成了一片黑色的芦苇荡。此时60台神机弩尽数消失，山坡之上只留下了张川一人。他正眺望着远处的芦苇荡，神情有些疑惑。这足足3600发箭雨下去，理应全歼了营地内的哥布林才对，即便是 BOSS 也应该毙命了。可是他却没有收到攻略完成的提示。按常理，只要击杀了首关 BOSS 就算完成攻略。难道营地中的百夫长还没死，还要我亲自去补刀？想到这，张川吹响了口哨。当战鹰俯冲而来时，朝其射出一发钩爪，在精准的抓住钩爪后，战鹰又立刻爬上了高度，拉着张川朝哥布林营地滑翔而去。在组合秘境的4个巢穴中，哥布林营地算是一道压轴大题。其中的哥布林有着战士、斥候、法师、巫师等多种职业类型，相当于是一股成建制的武装力量了。无论是攻略难度还是结算评分，在4个巢穴中都是最高的。面对如此大题，就算是5人小队也必须要讲究战术。
通过多段袭扰的方式，逐步削减魔物的数量。想要直接冲阵，那就是找死了。据出题老师的估算，新生们在这里至少要卡上2至3个小时，所以秘境的初始时间也被设置为了黄昏，这是在给善于夜晚战斗的职业者创造条件。因此，当张川走出蜘蛛巢穴后，主广场上的众人便打起了精神。大家倒想看看独自一人的张川要怎么攻克这道大题。按照正常流程，这应该是最后一关才对。没错，哥布林是具有智慧的魔物，甚至会使用简单的战术，这是每一位3年级学生的共识。在他们那一年的入学大比中，哥布林前哨阵地也是压轴大题，对战术、输出以及续航都有着极强的考验。记得那一年，有很多新生都没有完成这道大题，他们在弹尽粮绝后选择用卷轴退出秘境。测试秘境虽然相对安全，但也并不是绝对的。和生命比起来，住宿环境与学分也就没那么重要了。不知道今年有多少人会在这里退出？谁知道呢？也许咱们这位小学弟会是第一个。几个3年级学生小声讨论着。作为过来人，他们深知哥布林营地的危险，虽然都支持张川，却也不会无脑去碰。他之前的表现虽然惊艳，但不意味着就一定有能力拿下这道压轴大题。不过无论如何，张川的进度都遥遥领先于其他人。到现在为止，还没有一个队伍见到了首领级魔物，他们都还在与小怪斗智斗勇呢。干脆利落，有勇有谋，这是张川给到所有人的印象。独自面对魔物的他，脸上未曾出现过一丝紧张之色，其眼中闪烁的永远都是坚定而自信的光。光是这样心理素质就已经很优秀了。燕修在心中赞誉道。作为战术学院的院长，他看重的不仅仅是战斗力，还有一个人的心态与应变能力。真正的秘境中变化无常，没有这些软实力，战力再强都有可能翻车，而在秘境栽跟头大概率是爬不起来的。这是神机弩。正当大家饶有兴致地猜测张川的战术时，这位无职散人竟放下了一台稀罕物——墨家神机弩。这一刻，所有荣誉学生都沸腾了起来。再荣誉，没有人不知道墨侠这个隐藏职业。末日年代，几乎所有城市都遭受过魔物的肆虐，在绝望之际，人们最希望听到的便是那一句：龙域墨者，前来守城。10米之高的神机大将，伴随着空间撕裂声传送战地，摧枯拉朽。黑衣墨侠立于神机堡垒之上，于空中俯瞰群魔。直到现在，还有很多老人都忘不了那该死的安全感。墨侠天降，此城可安。没想到张川还有墨侠的前置技能。墨侠职业不是军方掌握的吗？也许就是军方给他的呢。毕竟是东关岭战神。学生们纷纷猜测了起来，老师们则是更在意张川的意图，想用神机弩远程射杀哥布林。想法倒是没问题，可惜神机弩伤害有限，虽能放20台，但加起来还不如一台机关炮塔。山坡和营地的距离已经超出了最大射程，是准备将哥布林引诱过来吗？应该吧，但我觉得哥布林没有那么傻。外行看热闹，内行看门道。老师们纷纷猜测着张川的想法，皆是面露质疑之色。由于是前置技能，神机弩的纸面数据是公开的，了解的人都清楚，这东西它并不强。作为辅助攻击可以，但做主攻手段就不行了。然而，当第21台神机弩被放下后，在场的老师才发现自己草率了。怎么又忘了他的天赋呢？不知道全职精通下，神机弩的数量能增加到多少？我猜25台吧，要么30台，总不能翻倍吧？20分钟后，大家疑问得到解答。在张川的辛勤栽种下，山坡的反斜面上出现了一大片弩阵，整整60台神机弩。神机弩的数量翻了3倍，怕不是最大射程也翻倍了？我了个乖乖，这是要远程饱和打击了吗？要是这样的话，可就有好戏看了。见此，所有人都屏住了呼吸，他们已经能想象到那万箭齐发的场景了。如大家所料，弩阵成型后，张川立刻按下开火键，箭雨如过境蝗虫般飞起，铺天盖地的落入了前方营地中。上百只哥布林在饱和打击抱头鼠窜，他们虽有遮风挡雨的皮质帐篷，但却无法抵御箭雨的侵袭，避无可避之下，只能淋雨一直走了。很快，热闹的哥布林营地就归于了寂静。孺子可教。燕修喝了口茶水，以平复心境。从看到第一座神机弩时，他便已猜到张川的想法。真正让他觉得孺子可教的，还是此子的战术选择。武器淬毒的加成，只有冷兵器才能享受，而在冷兵器里，也只有神机弩才能将这个 buff 发挥到极致。即使弩箭的伤害不济，却能以量变引发质变。6轮箭雨下去，营地中的哥布林已10不存1，他们要么死于弩箭，要么死于毒素。大比中被公认为最难的一题，就这样被孤勇者一举攻克。这就是战术的力量，4两拨千斤。这小子不光战力强大，还很乐意动脑子。燕修在心中赞誉道：许多职业者在拥有强大的力量后，就会不自觉地忽略战术的重要性。同时兼具力量与战术的人不说很少，但也绝对不多。而他张川就是其中一个。当众人还在回味那万箭齐发的壮观场面时，张川已朝着哥布林营地飞去。那悬吊在战鹰之下的身姿不疾不徐，尽显潇洒。见此，女生们皆是眼冒金星了起来。老公喊的那是一个比一个轻。这场800人的入学比试已被张川完成了一场个人秀。插满弩箭的营地内，浑身伤痕的哥布林百夫长正盘坐在地，暗红的血液于虬结的肌肉上流淌而下，好似山谷间的涓涓溪流。就在刚才，百夫长的营地遭到了毁灭性的打击，淬满毒液的箭矢如暴雨般落下，将其麾下的100多名哥布林勇士尽数收割。
若非有2名侥幸存活的巫医帮他疗伤，他就算不流血致死，也应该毒发身亡了。可恶的人类！百夫长将硕大的拳头砸向地面，宣泄着自己的愤怒。这时，一名为他疗伤的巫医却哀嚎倒地，毒发身亡。可恶啊！百夫长眼中满是悲愤。寒霜毒液对哥布林来说是极其致命的，即便是自己也无法压制毒性。巫医能坚持到现在，已经是极限了。想到这，百夫长又望向身侧的另一名巫医，他的脸上也已显露出了青黑色的血管，距离毒发身亡是不远了。就在这时，一道漆黑笔直的剑矢破空而来，精准击中了巫医的脖子。噗！虚弱的巫医应声倒地，死得干脆利落。不！百夫长悲愤大吼，转头望向了箭矢射来的方向。那插满箭矢的营地中，正立着一道人类的身影。他正手持弓箭，对那些还未死透哥布林进行补刀。是你干的！百夫长一把抓起身边的狼牙棒，咆哮起身。随着一股狂乱的气势爆发，插在周围的箭矢都被震飞了起来。远处的箭矢也是一阵左右摇晃，好似风中摇摆的芦苇。此时，那人类也转头看了过来，他的脸上浮着一抹笑意，眼神古井不惊。一家子都死了，就你没死，不合群啊！怪物，哥布林百夫长，等级20级，资质青铜3星，技能快速再生，巨力打击，怒战，冲锋。分析力7灵敏15体7 5精15。看破大若毒大若冰中抗雷中抗火。望着眼前3米之高陷入狂怒状态的绿皮魔物，张川没有丝毫的惬意。这哥布林百夫长没死也属于正常，毕竟是首领级魔物， AOE 很难对他造成致命打击。如果没有寒霜毒素的持续伤害，此时的他说不定已经回满血了。既然如此，张川收起短弓，抽出短剑，随着手腕一扭，短剑又蹭的一声变为了长枪。双交枪形态，砰！枪底砸向地面，荡开了一阵涟漪。张川对着哥布林百夫长勾了勾手，咱们好好比划一下，这是双形态武器，艾玛起码上百万吧，真有钱啊！应该是防卫厅送的，馋死我了。在见到张川将短剑切换成长枪时，主广场上的学生们都是眼冒金星了起来。多形态武器是很难从秘境中直接获取的，其市面上出现的大多都是经过锻造、附魔、强化改造而来，而这一套工序下来，且不说材料，光是人工费都要60、70万了。毕竟改造武器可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唯有大师级锻造师才有这个能力，因此改造低品级的武器是十分不划算的。当然，也不排除有土豪少爷为自己专门定制，他们可不会在乎什么性价比，拉风就完了。相比学生们的惊叹，老师们则是要淡定许多，他们看过的极品武器太多了 ，IOTA 哟。比起武器本身，他们更在意张川会如何使用。看来还留了后手，好戏来了！单挑 BOSS 够有种，毕竟是东关岭战神，孤勇者不是白叫的。评头论足之际，老师们眼中满是期待之色。武斗学院的板崎良院长更是站起身来，示意将张川的窗口再放大一些。此刻，在他眼中，另外799名学生已经不重要了。插满箭矢的哥布林营地内，张川与百夫长相对而立，犹如2名置身芦苇丛中的侠客。江湖恩怨一触即发。哦！随着一声灌满怒意的嘶吼，百夫长直接开启了怒战。怒战是狂战士的一转技能，能在短时间内大幅度提升速度与伤害，施法过程中无法被治疗，结束后还会陷入虚弱状态，是优点和缺点都极其明显的技能。哦！紧接着，狂暴化的百夫长又发动了冲锋，这是种拥有霸体的技能，一旦发动便无法打断，而且在冲锋过程中还能不断的调整方向。面对这种霸道的技能，必须要用位移技能躲开，绝对不能应接，而且还要必须要拿捏好时机，晚一点、早一点都容易出现意外。小位移技能张川不缺，闪避的时机对他来说也不难拿捏，只是能硬刚为什么要躲开？通过刚才的洞察术，张川已经得知百夫长的力量值为70，就算加上怒战的45%增幅，也不过102点力量，而张川的基础力量都已高达80点，算上双骄与孤勇者披风的加成，更是直接飙到了145点。若非是有着吨位上的差距，他一脚就能把百夫长掀翻。来嘛，冲锋嘛！面对失控卡车般冲撞而来的百夫长，张川也拉开了架势，发起了冲锋。芦苇荡中，一大一小2道身影相向而去，义无反顾。这一幕直接引得主广场上惊叫一片。疯了吗？跟百夫长硬着来，盾战都不敢这么做吧？光幕中，张川和百夫长即将相撞，许多女生都忍不住闭上了眼睛。在他们的认知里，能接下 BOSS 的只有盾战士，而且还要求属性值补丁低于对方。可盾战士又是主修体质，想要抗住冲锋，要么是等级比 BOSS 还高，要么是拥有队友的属性增幅，而这2样张川都没有，拿什么扛啊？会被撞成肉泥的好吗？砰！就在众人心惊肉跳之时，2道身影已经撞在了一起，瞬时间气浪翻滚，箭矢漫天，就连那成像的光幕都好似有了一丝轻微的晃动，其视觉冲击之强，竟让所有人都有了心脏被猛击的错觉。这一刻，大家似乎忘记了呼吸。当张川与百夫长撞击在一起时，所有人的心都提到了嗓子眼，就连3位院长也是目瞪口呆。如此冒失的举动，实在有悖常理。且不论百夫长的力量，单凭他那吨位体格就已占尽了优势。张川若没有盾战的防御力，硬刚是不可能取胜的。然而，
还未等三位院长做出惊讶的神情，光幕内却呈现出了众人意想不到的一幕。在猛烈的相撞之后，3米之高的百夫长竟倒飞了出去，犹如沉重沙包一般摔落在地，狼狈翻滚。反观张川这边却仅是微微滞空，于一个凌空翻滚后稳稳落地。两者的结局就好似互换了一般，让人感觉是那么的不真实。他到底是不是16级？力量这么高的吗？能把百夫长撞翻？各位，我三观裂了！学生们个个目瞪口呆。20级的百夫长，力量再次也有40、50吧，再加上怒战的增幅，不得奔着80去。16级的五指散人总属性也才80，他也不可能是500加点吧？这么高的力量是咋堆出来的？也没见他开狂暴之类的技能啊，确实很奇怪。被誉为战术大师的燕修也十分不解，无论他用何种方式计算，都想不出张川拥有如此力量的理由。困惑之际，他下意识地瞟了眼黎路遥，只见这女人正面露微笑，老神在在，似乎是对刚才的那一幕早有预料。果然，龙玉的确隐藏了张川的真实能力。看到这，燕修感觉自己悟了。黎路遥在东周联合学府的角色，就相当于龙玉官方委派的，直接与上峰对接，不光行政权力在3位院长之上，更是掌握了诸多不可公开的机密事项。他此时的表情就已足以说明，张川的事不简单，非必要少打听。就在燕修明悟之时，板崎良突然来了一声惊呼，只见在张川的光幕中，一大一小2道身影又交织在了一起。百夫长在开启狂暴后，无论是在力量还是敏捷上，都获得了极大的增幅。他在翻滚出6、7米远后，立刻翻身稳住了身形，再次咆哮着朝张川冲了过去。锵锵锵！粗壮的狼牙棒不断砸在了长枪之上，荡起阵阵气浪之余，还卷起了漫天的箭矢。此刻正是两者比拼战斗技巧之时。百夫长的气势虽然狂暴，但张川的应对也是游刃有余。只见通体乌黑的长枪被舞得虎虎生风，犹如一条上下翻飞的黑鳞蛟蟒。他的体格虽远远轻于百夫长，可力量却占据上风。重达100斤的狼牙巨棒被其接得稳稳当当。精通武艺的板崎良发现，张川明明有刺伤百夫长的机会，但却始终处于防御姿态，这是在等百夫长露出致命破绽。板崎良在心中猜想到，在近战对拼中，每个人的风格都不一样，有的人喜欢刮痧致死，有的人则倾向一击毙命。张川显然处于后者，板崎良亦是一样。他看张川仿佛是在看年前的自己，不急不躁，目的明确，让我来看看你的杀招吧。期待之余，板崎良不禁脱口而出。他的话音刚落，光幕中的局势骤然逆转。只见沐浴在血光之中的百夫长突然将巨棒横扫，狠狠砸了张川的枪柄之上。巨力爆发之下，张川一时被掀得连退数米才堪堪停下。与此同时，百夫长已经跃至了空中，他咆哮着使出了自己最具杀伤力的技能蛮力重击。蛮力重击是一转狂战士的终结技，也是在25级前最具杀伤力的招式。配合怒战，满血即是斩杀线。赢了！板崎良见百夫长在此时放出大招，脸上浮现出了胜利的笑意。巨力打击的后摇十分之长，只要能成功避开这一击，那长达3秒的后摇足以让百夫长成为刀俎上的肉。张川此时的状态几乎全满，要躲开这一击并不是什么难事，因此板崎良才敢断言张川已经赢了。然而孤勇者却再一次让人大跌眼镜，面对劈头盖脸而来的巨力打击，张川却是未挪寸步。只见他将长枪斜举，半扎马步，摆出了招架姿态。震刀！板崎良只觉得眼珠子都要飞出来了。张川摆出的招架姿态，赫然就是有寡妇技之称的震刀。这是近战一类的通用技能，与格挡类似，但不同的是，格挡讲究的卸力技巧，而震刀讲究的是卡点爆发，需要以巧劲将敌方力道化为己用，在一瞬间爆发出极致力量，将其攻击震开。无论是时机的掌握，还是操作的纯熟，都决定着震刀的成败与否。如果成功，敌方将露出巨大的破绽，并有几率被震落武器；而一旦失败，就是躺板板、埋珊珊。古往今来，多少豪杰死于对震刀的执念，又有多少家人因郎君执迷震刀而便宜了曹贼。稍微稳健一点的人都不会随意耍这一套。找死吗你！尊贵法师朴智贤见此都要急哭了。多好的法师胚子啊，咋就这么想不开要去震刀呢？众人的心还未提到嗓子眼，长枪与狼牙棒就已碰撞在了一起。枪！一阵刺眼的强光闪烁，张川震刀成功，自下而下袭来的攻击在瞬间被吸收，并转化为了强有力的反震爆发。百夫长手中的狼牙棒顿时被击落在地，其庞大的身躯也被震得中门大开，双脚微微离地。在此滞空一瞬，张川则是大力挥舞长枪，画出了一道由上自下的圆弧。升龙挑！升龙挑，长柄武器通用技能，可将体重3倍于自身的物体挑飞。挑飞高度随个人力量与对方体重决定，若对方重心不稳，则效果更佳。而此时的百夫长就处于重心不稳的状态，张川的力量值更是比他高出了近40%。这一记升龙挑，直接将百夫长击出了4米之高。与此同时，双焦突然缩短，由长枪转化为了剑形态。死亡如风，长伴无声。张川手持墨色短剑，沉声说道。此时，他与浮空的百夫长之间似乎出现一道白色的虚线。百夫长浮空，张川长枪化剑，两者之间好似出现亚索了玩家的信仰。我的快乐！狂风绝息斩！张川的身形一闪，瞬间来到了百夫长面前。刹那间，剑光刺眼，
百夫长的身上画出了道道交错的寒芒，蹭蹭蹭。面对密集的攻击，浮空的百夫长毫无还手之力。与之一起浮空的张川更是肆无忌惮的挥剑连斩，剑光在百夫长身上划开了一道道深可见骨的口子，血液如同飘零的花瓣四散而开，在空中扬起了阵阵血雾。1连、2连、3连、8连，在短暂的滞空时间内，张川已经打出了8连击。此时，百夫长的身体已经开始下坠，而张川持剑的手也微微缩回，将所有力量都注入了短剑之内，随后单腿猛地一蹬空气，砰！他的身体化作一道剑芒，与百夫长擦肩而过。这就是第9击以身化剑。哗啦！百夫长的喉咙处绽放出了鲜红的花朵，张川也随着剑芒出现在了他的后方，先其一步落地。双交枪形态落地后，手中短剑再次切换为了长枪。张川脚点地面，随后猛然转身，其身后的披风随惯性展开，好似黑龙展翼，寒芒先到，枪出如龙，2为一体，绝技发动。张川的基础力量巨幅增加，力量总值由145变为了290。重击，重击是战士职业的通用技能，可以理解为最为简单的强化普攻，其伤害只由力量属性决定。而张川的重击在被提升为 B 级后，已拥有了绝对暴击的属性，伤害增加 100%， 其杀伤效果早已超过了狂战士的蛮力打击。轰！这一击直接好似刺破了空间，发出了犹如巨龙咆哮般的声响。还未落地的百夫长受到了此生最为沉重的一击，锋锐的长枪在他背部轰出了豁大的空洞，在这一瞬间，竟能在那空洞中看到夕阳落下的山坡。砰！巨大的身躯如炮弹般飞出，一路冲开了前方斜插在地的剑士。哥布林百夫长就此毙命！张川回手收枪，在地上撒出一段圆弧形的血迹，同时耳边也传来一阵提示音：击杀首领级魔物哥布林百夫长，获得时效 buff 土狗背，对犬科类魔物伤害增加 20%， 持续时间3小时，获得道具简易雷管星号30，威力相当于大火球术，但不含魔力，可无视魔抗。原来哥布林是克制狗头人的，加成还比永久 buff 多了 5%， 如此一来，狗头人地宫就更好打了。张川心中一阵欣喜，立刻望向了位处秘境东面的狗头人地宫。我这就剩最后一题了，不知道那4个王八蛋进度怎么样。想到这，张川朝空中吹了一阵口哨，示意战鹰往巨石傀儡的方向飞去。他倒要看看江右郡状元的水平到底如何。外界主广场上鸦雀无声，此刻所有人都在回味刚才的那一套连招：震刀、升龙挑、浮空连斩、重击，简直是酣畅淋漓，招招致命。首先，震刀就是一项极难施展的技能，时机差个 0.1秒，结局完全不同。而从之后衔接的升龙挑看来，张川显然是已做好了连招准备，这更加表明他根本就没想过震刀失败的事情。真不愧是川神，这是对自己有多自信，才敢在终结技面前使用震刀啊！除了精妙的时机掌握外，那招升龙挑也是用的潇洒至极。本就修长高挑的身材，再配上持枪上挑的身姿，这哪里像是一个16级的低阶职业者，根本就是久经沙场的老将好吧？这背后是多少日夜的练习？此刻黎路遥的眼神已有些迷离，他现在算是能够理解那些花痴女生了。这小子的确很有魅力。就在黎路遥脸颊微红时，一旁的板崎良院长竟是站在了桌子上。只见他指着张川的光幕喊道：张桑，我板崎良院称你为最强天才，来吧，来武斗学院，让我们一同追寻武道的终极。所有老师都被他此举吓了一大蹦，不禁窃窃私语了起来。板崎院长平日都很古板，这个样子真是少见啊。没办法，这张川是难得一遇的天才。就在众老师议论之时，燕修却有了不同意见。什么叫张川是天才？天才之上才是张川。对于板崎良的失态，燕修也是十分理解。就像之前朴智贤说的，张川能将自然、元素、魔能等不同种类的魔法组合在一起，以最小的消耗造成最大的效果，这是五指散人的独特优势。而在武斗中，这种优势被贯彻得更加彻底。刚刚张川所使出的浮空连斩是剑客的前置技能，他与魔能坍缩一样，都是废物前置。原因不外乎剑客在2转前根本没有击飞技能，想要触发浮空连斩，就必须要队友的协助，甚至有父子组合技、爹来等戏称。在2转之后，剑客倒是有了击飞技能，可浮空连斩的伤害又不够看了，因此这个技能只能算是残次品。然而张川却能凭自己的力量触发浮空连斩，因为他既是剑客，更是精通各种武器的战士。除此之外，还有多变的魔法、精准的剑术、鬼魅的刺杀，或许他还有更多没有展露的技能。五指散人恐怖如斯，这一年的最强新生已经出炉了。燕修深吸了一口气，暗道：于规则之外，张川已经证明了自己的潜力；于规则之内，他还领先于其他人。除了进度与张川相当的织田信子外，另外798名新生最快的也只打完了一个 BOSS， 正在清理第2个巢穴。而张川这边已经清理掉了2个魔物巢穴，摆在他面前的就只有最后一题了。依照之前的表现，估计也是要轻轻松松的拿下。而抛弃张川的那4个队友，此时还在与巨石傀儡斗智斗勇呢。燕修瞟了眼金恩硕等人的光幕，难得的露出了嫌恶之情。多行不义必自毙。秘境之内，金恩硕等人正在围攻巨石傀儡，
此时的他们对张川的进度还一无所知。巨石傀儡的行动十分缓慢，对于会走位的职业者来说，和打木桩差不多。不过，这家伙有着不俗的魔抗，对物理攻击更是有极高的抗性。联合学府的新生虽是各方天骄，但等级摆在这里，技能不超 C 级，武器也仅是绿色品质。他们的物理攻击对于巨石傀儡来说，连刮痧都算不上。如果是没有法师的菜刀队，就只能暂时放着巨石傀儡，先去做别的题目了。好在金恩硕的队伍中就有一名法师，而且还是荣誉的状元。只可惜，这是个主修兵系的法师，对巨石傀儡的输出上不如火系与雷系，因此他们清理巨石傀儡的速度还是慢了一些。不过没关系，兵系法师有着很强控制力与 AOE， 只要拿到回蓝 buff， 后面的关卡就好过了。砰砰砰，3只锋锐的冰矛砸在了巨石傀儡的身上，使它产生了一阵剧烈的晃动，一次凝结3发冰矛。这是王腾的觉醒天赋加持，他的天赋为 A 级3重施法，可一次性施展3个相同法术，魔力消耗量为单个法术的 4.5 倍。在魔力管够的前提下，这个天赋的强度绝对不输于 S 级。这也是金恩硕甘愿进度落后一点，也要先拿回蓝 buff 的原因。他清楚，只要一拿到蓝，后面就是一马平川了。经过半个多小时的鏖战，巨石傀儡身上已遍布冰霜，出现了不少裂缝，其行动也在寒霜元素的影响下变得极其迟缓。在这一战中，除了法师以外，金恩硕等人基本都在划水，他们对巨石傀儡造成不了多少伤害，只能左右横跳来吸引他的注意力。在这样的分工下，倒也打得十分稳健。速度虽是慢了一点，但大家的状态保持的都很好。咔咔咔，一阵石头碎裂的声响传来，浓眉大眼的王腾兴奋喊道：“他快要不行了！”听到此话，一旁的金恩硕等人也是激动了起来。半个小时才打完一个 BOSS， 这进度可不太乐观，大家等得都有些着急了。终于是魔塔死了，后面的魔潮我们可要加快速度了。王腾傲然道：“放心吧，只要有足够的魔力，我就能用3重 AOE 清怪。”说着，他便扬起手中修长的银质发展，3发冰矛凝聚成型，指向了半跪在地的巨石傀儡。就在这时，空中突然传来了一道阴体，同时一道蓝色的电弧凌空劈下，精准命中了奄奄一息的巨石傀儡。轰！雷电在满身裂痕的巨石傀儡身上爆炸，当即将其轰为了碎石。什么鬼？哪来的战鹰？金恩硕猛地一惊，扭头望向身后的阿萨游侠。不是我的战鹰。游侠摇了摇头，也是满脸懵逼。就在3人疑惑之时，王腾却发出一声咆哮。只见他高举法杖，将冰矛向空中的战鹰推了出去。空中的战鹰轻巧翻身躲避，嘲讽般的在空中盘旋了一圈后远遁而去。望着王腾脸上的狂怒神色，金恩硕也反应了过来，巨石傀儡的确是死了，但他们没有拿到回蓝 buff， 那只战鹰抢了他们的人头。金恩硕气得暴跳如雷，王腾更是抓耳挠腮，国粹不断。这个战鹰属于谁？用屁股想都知道，是张川。张川在最后一刻击杀了巨石傀儡。在组队的情况下，只要一人击杀 BOSS， 全员都能得到 buff。如果没有组队，那就是谁击杀了算谁的。也就是说，他们鏖战半小时所求的回蓝 buff 被张川给夺走了，竟然跟在我们后面抢怪，这就是荣誉人吗？无耻、卑鄙、下流！气急败坏下，金恩硕也口无遮拦了起来。别吵了！王腾用法杖猛击地面，骂道：“发疯开地图炮有用吗？现在还在比试中，你要想有成绩，就给老子安分点！”一旁的2个人见队伍里起了内讧，也赶忙开口道：“是啊，虽然有些落后，但咱们还是先完成大比吧。后面小心点，就是张川也就最多抢一个 BOSS， 到最后他的排名还是要垫底。”在2人的劝导下，金恩硕也冷静了下来。说的没错，张川会卑鄙到抢别人的 BOSS， 恰恰证明他没能力清理巢穴。抢得了一个，但抢不了所有，他注定是要排在第800名。想到这，金恩硕又重新振作了起来，对另外3人说道：“走，我们去狗头人地宫，抢怪的账后面再算。”击杀首领级魔物巨石傀儡，获得时效 buff 魔力回复，每秒恢复魔力 2%， 持续时间3小时。狗头人地宫前，张川已经是笑开了花，给你机会你不中用啊，还说放一道题的，这下好了，你们等着吃灵蛋吧。在击杀哥布林百夫长后，张川就对金恩硕等人的进度产生好奇，便驱使受宠去巨石傀儡处瞟了一眼。这不看还好，一看就出事了。通过与战鹰的共享视觉，张川一眼就瞅见了丝血的傀儡巨人，这不给他抢掉，不抢都对不起自己这有仇必报的性格。张川想也没想，便让战鹰发动了雷霆攻击，一举拿下了奄奄一息的巨石傀儡。当耳畔响起击杀提示时，张三爷可高兴坏了，每秒 2% 的魔力回复啊，这还不把狗头人地宫给 bio 了。然而最让他舒畅的还要数那个什么王涛的表情，看着真解气，还帮外人坑我，吃巴巴吧你！想到这，张川立刻朝狗头人地宫奔去。那4个王八蛋遭此重挫，必然怀恨在心，如果自己与他们在地宫遇到一场冲突，估计是在所难免了。但愿他们能保持冷静，不要有出格的举动，否则我将被逼无奈，正当防卫了。张川心里虽是这么想，眼神中却是闪烁出了期待的神情。对于张川的抢怪行为，外界倒是一无所知，就连3位院长都没有发现这一细节。毕竟光幕的视角只随张川移动，并不会追踪战鹰，因此金恩硕等人的遭遇自然是没人知晓，
也没人在意。自大比开始，众人的目光都聚焦在了张川身上。此时的他已经赶往了狗头人地宫，这是最后一关了。在这节骨眼上，就更不会有人挪开目光去关注其他人了。跟随张川的视角行进，众人很快便在荒芜的平原上看到了一座砖石房屋。此房屋高4米，宽4米，方方正正，在其周围还竖立着不少绞刑架，上面挂着的都一具具风格干的尸体。这是来自狗头人的警告：擅闯地宫者死。而眼前这座不足20平米的小屋，就是地宫的入口。对于狗头人地宫，3年级的学生都不会陌生，在他们的入学大比中也曾出现这道题。这座魔物巢穴在当年可是给不少人留下了心理阴影。狗头人地宫中的魔物并不算多，算上关底 BOSS 也就是50-60个，但是其中的战斗环境就一言难尽了。昏暗狭窄，机关众多，错综复杂的甬道不足2米之宽，长柄武器在其中根本无法施展。法师的 AOE 技能在此也极易痛击队友，再加上那出其不意的机关陷阱，更是加剧了其中的生存压力。头皮发麻，一个3年学生打了个寒战，显然是想起了不好的回忆。据学府统计，在狗头人地宫中负伤的学生远超于哥布林营地，甚至还出现过学生死亡的案例。来这里可要小心了。是啊，这里的地形有毒，遇到怪躲都没地方躲，要是没有2个前排，这一关是真的难打。赞同，这里最怕的就是腹背受敌，被堵在甬道里。主广场，学生一边观望着张川的第3视角，一边议论纷纷，脸上皆是不堪回首的苦涩神情。燕修和板崎良见此，皆是无奈一笑。测试秘境中的狗头人地宫其实是被重新设计过的，比区格，而做出修改的设计师就是这2位院长。在他们的设计初衷里，这一关考的根本就不是战斗能力，地宫中真正的敌人也不是魔物，而是地形。因此，此题也存在着一个正确解法，只是还从来没有学生能答对过。板崎老鬼，燕修望着张川的背影说道：“你信不信张川能破解这道题？”不信。板崎良摇了摇头说道：“张川对自己的武艺很自信，不一定会用那个方法。”燕修老神在在道：“赌一把。”赌什么？板崎良微微侧目，一次正宗的皇家泡泡浴。可以。2位院长相视一笑，尽在不言中。他们虽是不同国籍，但在学术研究上也建立了友谊。就在2位院长达成赌约时，张川已经由小屋内的密道进入了地宫。昏暗的地下空间内，伸手不见五指。张川没有急着用照明术，而是摸黑前进。大约行至了30米，他的眼前便出现一扇双开铜门，铜门虚掩着，留了一道正好能侧身通过的门缝。张川朝门缝窥视而去，其中是一座点着零星灯火的宏伟殿堂。在红色火光的照耀下，这殿堂好似地狱的接引大厅。其中那10米之高的阿努比斯像，则如同阎罗王一般俯视着身前的一切。而在阿努比斯像下，还有着一方圆形法阵，那便是通向地宫更深处的传送装置。只不过，法阵前还守着12个手持链锤、狗头人身的怪物。魔物：狗头人，等级16级，资质黑铁3星，技能碎甲打击链锤，轰击敏锐嗅觉。分析：力4灵敏，30体20精18。看破：小弱火中，弱雷重抗毒中抗冰。敏锐嗅觉。查阅魔物信息后，张川仅是低头了思索片刻，眉宇便舒展开来。只见他从背包中取了100一黄2枚球体，朝着殿堂内的狗头人扔了出去。在做完这一切后，张川又闪身没入了阴影之中。当当当，呲！2颗球体同时朝前滚去，一颗冒出了滚滚浓烈的白烟，一颗侧喷出了淡黄色气体。狗头人们见此，皆是紧握起武器，朝门口看来。可是同门口却并无人影。狗头人面面相觑了一阵，而后又开始用那狗鼻子嗅来嗅去，试图捕捉到入侵者的气味。然而，此时的殿堂内已充斥着刺鼻的味道。狗头人的嗅觉本就敏锐，闻到这臭鸡蛋般的刺鼻味道后，皆是有些头晕脑胀。刚刚那2颗球体皆是来自刺客的前置技能简易道具，能让刺客在无需工作台的情况下，便可用材料合成出烟雾弹、钩爪等简易道具。而在全职高手的抬升下，张川可以通过这个技能制作更具危险性的道具，例如毒气弹、臭气弹、麻痹陷阱等。刚才所投掷出去的便是烟雾弹与臭气弹，不光封住了狗头人的视觉，还封住了他们引以为傲的嗅觉。当狗头人们完全没入烟雾中后，藏在阴影处的张川也踏着迅捷步伐冲了出来。捏着鼻子的他直接钻进了笼罩着狗头人的滚滚白烟，在他们的眼皮子底下跳上了传送装置。随着一道白光闪过，张川的身影便消失在了殿堂之中。至此，狗头人地宫的第1关算是兵不血刃的通过了。哈哈哈！外界礼仪台上，燕修正拍桌大笑，同时朝一旁的板崎良说道：“准备好皇家泡泡浴吧，我要最高级的。”而此时的板崎良也是十分惊讶，果然如燕修所料一样，张川选择了前行过关。没错，他们修改狗头人地宫的初衷，就是想考验学生们对环境的判断。这一关的正确解法，便是利用昏暗的环境前行或刺杀过关。对于拥有刺客职业的小队来说，最好的过关方式就是让刺客先行，暗杀也好，前行也好，只要有一人触发传送装置，队伍中的所有人都会跟着一起传送。然而4年过去了，竟没有一个学生领悟到此点。当然，每个人都有着自己的战斗方式，平推也好，血战也罢，只要能够通关，都算是正确答案。可最正确的选项一直空在那里，多少让出题人有些遗憾。按张川目前的做法，他似乎是领悟到了过关正确姿势，
不过板崎良心中还是有些不解，他明明有能力击杀狗头人，为什么要选择前行呢？难道是爱狗人士？在一阵轻微的眩晕之后，张川来到了狗头人地宫的第2关。首先映入眼帘的是一条灯火昏暗的狭长甬道，远望过去还能瞅见守在甬道尽头的狗头人，他正一栽一栽地打着瞌睡。或许因为是气味的关系，张川一出现，那狗头人便被惊醒了，当即就扬着狗鼻子朝这边看了过来。张川见此，忙给自己上了一个隐匿术，这是斥候类职业的前置技能，能够让职业者静默移动，不过只能骗过狗头人的耳朵，要想完全隐藏气息，就需要更高等级的技能了。好在张川的隐匿术能让他与环境相融，只要没有大的动作，也能做到隐藏气息。当然，用臭气弹也能封闭狗头人的嗅觉，不过在这狭窄的甬道内，很可能会熏死自己。在施加隐匿术后，张川又开启了另一项技能危险感知，这同样是斥候的前置技能，开启后能像雷达一样扫描出周围的魔物，原本的覆盖半径为20米，在张川这里则变为了60米。技能一开，周围狗头人的位置立刻呈现在了张川的脑海中。根据他们零散的站位来看，这应该就是所谓的甬道迷宫了。在大比前的2天里，张川也搜集了一些资料，对于联合学府曾用过的10种秘境都有了深入解，否则也不会如此的游刃有余。纵横交错的甬道迷宫是狗头人地宫中最难处理的环节，这其中的岔道多到发指，但正确的路却只有一条，要在狗头人的巡视下找到这条出路，可不算容易。不过张三爷自有办法。在开启 B 级隐匿术后的3秒，张川几乎与环境融为了一体，在这一状态下可以做出微小的动作，比如说猫步前行，犹如一只暗影中的黑猫。张川缓缓朝甬道尽头的狗头人摸了过去，等到与其近至10米之时，突然化为了一道鬼魅残影。那一刻，狗头人只觉身后有阵阴风袭来，他刚想转头，身后的好心人却已上手帮忙了。只听咔嚓一声脆响，狗头人的头颅被强行扭转了180度，其眼中的光芒也缓缓消失，没了气息。一击瞬杀魔物后，张川立刻接住了其手中的武器，防止掉落后发出声响。紧接着，他又将其尸体拖到了火光照耀不到的死角，把凶案现场整理得干干净净。其实板崎良猜的没错，张川确实喜欢狗，在前世他甚至有过一条德牧战友，但狗和狗头人可不是一个物种。张川之所以放过第1关的狗头人，是为了拖延金恩硕等人的脚步，毕竟他们也在朝地宫赶来，若不留下点阻碍，自己分分钟就要被赶上，而这也是他选择前行速通的原因。要被那4个人追上，多少是有点麻烦。想到这，张川又行动了起来。只见他猫身于暗影之中，缓步前行，凭借危险感知的雷达效果，他能准确预判出狗头人的行动路线，每次都能恰到好处的与他们在转角错过。当然，也有些狗头人会傻站着不动，对于他们，张川也没啥办法，只能以一招紧脚让他们彻底不动了。这是张川前世从军时学习的技能，以前用来超度武装分子时就百试不爽，现在他的力量更大了，别说狗头，就是牛头也可一试。就这样，张川化成为了暗影中的幽灵，无声游荡在迷宫之中。而狗头人们也发现了些许异常，巡逻的同伴越来越少，也不知跑去哪了，而且总感觉迷宫中多了什么不干净的东西。卡卡卡！就这样，张川10步一土狗，悄悄行进了有7、8分钟之久。突然，他的感知雷达中显示出了6个站位相对密集的狗头人。见此，张川心中一喜，看来是摸对方向了。魔物的数量骤然增多，意味着迷宫的出口已然接近。光照术，冲出转角的张川左手一抬，甬道内便闪起了一阵刺眼的强光，6双狗眼顿时被爆闪亮瞎，而张川的身影却是化作一道墨迹般的残影，在狗头人的身后逐一掠过。咔咔咔，6道清脆的骨裂声响起，狗头人们几乎是同时瘫软在地，其手中的武器也在落地的前1秒被魔能潮汐接住，在空中悬浮着缓缓降落。这是张川的无声暗杀术，在暗杀过程中分贝最高的只会是颈椎断裂的声音。解决完狗头人后，张川便看到了一堵会有浮雕的墙壁，这在一成不变的甬道内显得十分扎眼。墙壁前的张川沉吟了下来，他在危险感知中发现，从这堵墙后开始，巡视的狗头人越来越多，这意味着他与迷宫出口的直线距离已经很短了。不过这仅仅是直线距离，想要达到出口，鬼知道还要绕多少弯弯。张川可没工夫在这挑战迷宫，他在穿越前也玩过不少 RPG 游戏，生平最讨厌的就是迷宫类的关卡，这种东西发明出来纯属就是恶心人。游戏里被迷宫耍是因为游戏规则，在现实中三爷我就是规则。想到这，张川的眼中满是狂热，这人以前是做什么的？他的身手与习惯不太对劲啊。在看到张川的暗杀技巧后，主广场上的学生们都不禁缩了缩脖子。前行、倒起、绞杀、轻浮、放倒，一套连招是那么的流畅自然，熟练的让人心惊肉跳。突然，一个学生大喊道：“张川备案了吗？没有备案的话要赶紧啊，这看着太吓人了。”这句话引发了一阵轰然大笑，让现场的气氛又缓和了许多。礼仪台上的燕修也正为赢得了一次免费的皇家洗浴而沾沾自喜，可一旁的板崎良却是面露凝重之色。见此，燕修好奇问道：“板崎老鬼，怎么？不就是一次洗浴吗？还输不起了？”板崎良摇了摇头，认真道：“张川施展的徒手绞杀并不是武斗家的技能，
这种能力只有特种兵才会具备。他到底是什么来头？什么来头？燕修笑了笑，说道：“搞好自己的学术教育就行，这不是我们该打听的。”板崎良会意的点了点头，他只想追求武道极致，对别的也不感兴趣。就在这时，有一名荣誉学生大喊道：“糟了！金恩硕他们也进入地宫了！”众人听罢，立刻望向其手指的那块光幕。只见金恩硕与王腾等人正立于阿努比斯像下，他们刚刚解决完了张川留下的10个狗头人，正往传送装置走了上去。这里没有人来过。金恩硕瞟了眼地上的狗头人，长舒了口气。他也的确没那块。王腾微微点头，见自己担心的事情没有发生，也是心宽了不少。在巨石傀儡被抢后，他们的评分就注定高不到哪去了。如果狗头人地宫再被张川抢先清理，那自己必然会跌出600名以后。那样的成绩对王腾这个状元来说是无法接受的。好在张川似乎并没有来狗头人地宫，他很可能在后面跟着，不能掉以轻心。在王腾的思维里，没有队友的张川只有2个选择，要么去周围扫荡哥布林巡逻队，要么就是跟在自己后面捡残羹剩饭吃。此时的他说不定就隐藏在暗处，准备伺机抢夺 BOSS。 想到这，王腾对所有人说道：“接下来要提高警惕，小心张川抢 BOSS 人头，还有地宫里的魔物全部杀了，一个都不要给他留下。”金恩硕听罢，不满地耸了耸肩：“不需要你发号施令，我自然懂。”说着便走上了传送装置。在一阵轻微的眩晕感袭来后，他们便来到了地宫的第2关——甬道迷宫。对于这一关，4人早有了解，也早有对策。在落地之后，身为盾战士的金恩硕便迟钝顶在了前排，另一名圣骑士欧巴则是退到了最后方。2个重装前排将王腾与阿萨游侠护在了中间，而后缓缓向前推进。狭窄的甬道中，这是最保险的阵型。中间的法师与游侠负责输出，盾战与圣骑士则负责抵挡冲来的魔物，可谓是2头兼顾，火力集中。锵锵锵！身披重甲的金恩硕步步向前，发出了一阵阵铠甲摩擦声。这些声响当即引起了远处魔物的注意。在一声犬吠响起后，队列中间的游侠便提醒道：“小心了，一共有5头魔物过来了，用弓箭逼他们往左边聚拢。我再以冰矛一穿3，比去格。圣骑士的光盾给我准备好。”就在4人小队相互交流之时，前方的甬道中也出现了狗头人的身影。举目望去，左右是7、8头之多。盾行步，魔物来袭，金恩硕立刻盾抵前方，踏出了一步。可是他这一步却并未踏在地面上，而像是踩到了什么动物的身体。金恩硕低头一看，顿时懵了。只见他脚边的阴影中正躺着一个狗头人，看那瘫软无力的样子，似乎是一具尸体。魔物尸体？为什么会有魔物的尸体？金恩硕猛地一怔，心中有了不好的预感。就在他想将这一发现告知王腾时，迷宫中却传来了阵剧烈的爆炸声。轰！瞬时间，整个迷宫都有了阵轻微的晃动。这一炸可把金恩硕等人吓得不轻，就连招他们攻杀而来的狗头人也发出惊恐的嚎叫。发生什么事情？王腾慌忙问道。难道……金恩硕看着那阴影中的尸体，双眼血红。张川他已经进来了。什么？闻言，王腾等另外3人都一惊。他们你看我，我看你，眼中皆是惊诧之色。糟了！就在这4个王八蛋大呼不妙时，外界的众人也是目瞪口呆。张川，张三爷，他竟然用从哥布林营地中获得的雷管炸塌了面前的墙壁，这脑回路清奇啊！第一次见到这么走迷宫的，这后续又要改规则了吧？要都这样玩，那迷宫就没意义了。的确，这关考的就是感知能力，结果他老人家直接硬来了。3年级的学生们嘴上虽这么说，但心里都在懊悔，拆迷宫这方法自己怎么就没想到呢？被规则给限制了呀。然而这么想的人都是在给自己找台阶下而已。秘境之内百无禁忌，只要能达成攻略，用什么手段都可以。规则中也没有写明不能毁坏地宫，只是他们自己没有想到罢了。当然，也有学生尝试过拆毁迷宫，但他们失败了。其原因是迷宫的墙壁都被加持了魔抗结界，若要使用魔法轰开，基本不太可能。但除了魔法之外，还是有2种方法可以轰开墙壁的。第一是蛮力，战士可以借助冲锋撞开墙壁，但这需要力量只能达到要求。第2便是哥布林营地的雷管，其引发的爆炸可以无视魔抗，这其实就是一种通关途径，是燕修和板崎良故意设计出来的。自进入地宫之后，张川的每一步行动都踩到了正确答案上，这不禁让板崎良生起了怀疑之色。他望向燕修，狐疑问道：“燕老鬼，你别是把咱们的考题泄露出去了吧？”问完这句话后，板崎良就后悔了。他知道燕修的为人是绝不可能做这种事的。然而张川这步步踩点的情况实在是太刻意了，就像是看过了考题一般，每个举动都与正确答案丝毫不差。果然，人品遭到质疑的燕修显得十分生气，他白了一眼板崎良，没好气道：“老鬼，你以为我真缺你那顿泡泡浴，需要靠这种方式来骗？”抱歉。板崎良低头道歉。燕修冷哼一声，没有搭理，转而望向了光幕中的张川。其实他的心里又何尝不是惊诧万分。这张川不光拥有非凡的战斗质感，还有拥有战场老兵才具备的敏锐嗅觉。与其他按部就班的学生不同，他十分擅长针对环境、道具、地形安排战术。这炸毁迷宫墙壁的方案，也许在他拿到雷管的那一刻就已经构思出来了。更加可贵的是，张川并非是在刚进入地宫时就开始拆迁，
而是等到自己足够接近迷宫的出口时再使用。这无疑是大大降低了被围攻的风险。这个人真的是又优又稳，一丝破绽都没有。燕修深吸了口气，开始在心里盘点起他的那些天才地宝来。就张川这般惊艳的表现，板崎良和朴智贤肯定都想将其收入门下，到时候就看谁更有诚意了。地宫内，张川还在进行着自己的爆破作业，他已经炸毁了3面墙壁，甬道内满是火药的气味，其中还不乏此起彼伏的犬吠。此时迷宫内所有的狗头人都朝这边赶了过来，而张川却是面不改色，心不跳。每次爆破作业前，他都会用烟雾弹封住甬道的两侧，而后让火焰精灵朝着转角狂轰滥炸。狗头人虽是来势汹汹，但却被压制的无法露头。轰！又是一阵巨响，张川炸塌了第4面墙壁。当烟尘散尽后，他的双目当即一亮。此时呈现在眼前的已不再是一成不变的甬道，穿过第4面墙壁后，呈现在张川眼前的是一座半径10米的巨大深坑，洞中不断有鬼哭狼嚎般的风声冒出，犹如通往地狱的鬼洞一般。向下望去，竟能隐隐感觉到一股吸力。死！好高！张川立刻收回了目光，他并没有晕高的毛病，但仍感觉对这鬼洞有些发怵。然而这一处空间中似乎没有别的出路。难道这鬼洞就是下一关的入口？没时间多做考虑，张川直接朝下方鬼洞打出了一发照明术。在强烈的光线照耀下，漆黑的鬼洞顿时亮如白昼，然而却仍旧看不到洞底。借着光亮，张川发现那近乎垂直的峭壁上正有着一条条岩石栈道，这些栈道的宽度不足半米，如螺纹般延伸向下，直至没入洞中的漆黑，看上去不是一条好走的路啊。就在张川考虑要不要走上栈道时，身后又响起了此起彼伏的犬吠声。狗头人已经杀死了火焰精灵，正朝这边赶来。见此，张川立刻朝地上打了颗烟雾弹，随后一个翻滚躲没入了烟尘之中。数秒后，便有4个狗头人出现在张川视野中，他们的毛发上还有些许未扑灭的火苗，那是火焰精灵留下的痕迹。狗头人们见此地烟雾弥漫，都扬起了狗鼻子搜寻起张川的气味，而此时的张川却已经摸到了他们的身后。帮我去探探路！哗啦，一记长枪横扫，身前的4个狗头人变成扇形飞出，尽数跌入了深不见底的鬼洞之中。在静待数秒之后，张川的脸上现疑惑的神情。这么久都没有听到落地的声音，为什么？难道这是无底洞吗？会不会声音太小听不见？想到这，张川又打了个响指，引爆了残留在狗头人体内的火种，想要根据爆炸的声音来判断鬼洞的深度。然而那跌落鬼洞的狗头人却依然没有动静，他们就像是被黑暗吞没了一般，反倒是甬道后方传来了3声爆炸。这应该是有狗被误伤了，怎么回事？张川走到了鬼洞边缘，朝下方望去，只见光照术的光球仍然悬浮其中，将鬼洞的上半部分照得亮如白昼。可是鬼洞50米以下的区域则是漆黑一片，好似其中的黑暗连光都能吞噬。吞噬光，原来如此，有意思。思索片刻后，张川嘴角勾起了一抹笑意。哈哈，他猜到了。礼仪台上，板崎良突然大笑了起来，而一旁的燕修却是嘴角抽搐，极其不甘。在这一次的测试秘境中，2位院长都对考题做出了一些改动，比如说进入狗头人地宫最后一关的方式。这其中的灵感是来自于一个名为精绝古玉的秘境，设计之巧妙，曾让燕修放出豪言，绝不会有学生能领悟其中奥秘。如果有，就请板崎良享受一次皇家泡泡浴。而从张川此时的表情来看，他似乎看出了其中门道。才刚刚赢了一次泡泡浴，结果这么快又输了出去，这是正负相加，等于0啊！燕修长叹了口气，心中懊悔不已。若早知道今年的新生中有这么个妖孽，他是怎么也不会说这种话的。而在这时，台下龙域的学生们却焦躁了起来。他们从金恩硕小队的光幕中看到，那4个王八已经进入了狗头人地宫的第2关甬道迷宫。此时的他们正与迷宫中的魔物火拼。由于张川之前就暗杀了不少狗头人，金恩硕小队的推图进度可以说是十分顺畅，才不到10分钟的时间，便已经走了一半的路程。若让他们看到张川所炸毁的墙壁，那便可以直接达到迷宫的中心。到那时，张川可就麻烦了。虽然规定是不能相互攻击，但阻挠别人的手段还有很多。张川想那4个人手里成功抢怪，绝对是小概率事件。川神，加快进度啊！后面有4条狗在追你。我说的不是狗头人，要是敢对老公下手，我饶不了他们。下手肯定不会，但是绊子总行，比如故意用 AOE 误伤什么的，有没有犯规也不好界定啊。哎，大汉的家伙做这种事最擅长了。2、3年级的学生，你一言我一语，纷纷表露着自己对张川的担心。而礼仪台上的老师们却是神色如常。学生们毕竟年轻，还处在第1层。其实大比进行到这里，3位院长对张川早已有了评判，他就是今年最强的新生，毋庸置疑。就算最终没有获得第1，但享受的待遇可不会比第1名差。秘境这边，张川正对着鬼洞发笑，身后又响起一声声犬吠之声。他缓缓转身，面向了从墙洞中涌出的狗头人。这次他们的数量足有20头，皆是龇牙咧嘴的朝张川冲来，恨不得将这卑鄙的入侵者碎尸万段。而张川却是一脸轻松，说道：“3爷没工夫陪你们玩了，好好照顾后面的4个王八蛋吧。”随后他张开了双臂，口中默念道：“万物皆虚，万事皆云。”话音一落，张川整个人便向后仰躺，
如燕归巢般落入了鬼洞之中。眼前事物飞速掠过，强烈的失重感充斥全身。张川只感觉血液倒流，心脏紧缩，这便是信仰之跃的感觉，自由、刺激。2秒后，张川突然觉得两眼一黑，就连那光照术留下的白色光球都看不到了。这感觉好像是和那些狗头人一样，被洞中的黑暗给吞噬了。而在下一刻，张川便感觉到了轻微的眩晕感。没错，这就是传送时会有的感觉。如他所料，这漆黑鬼洞中有着一个传送结界，落入其中的物体都会在落地前进入另一处空间，即便是射入的光线也是如此。这也是从上官桥鬼洞时会觉得它漆黑无底的原因。在轻微的眩晕之后，张川再一次看到了光芒。穿越黑暗后，张川双脚轻轻落地，不等他环顾四周，耳边便响起了一道声音：祭品来了。张川朝声音传来处望去，只见前方高台上正有一个背对自己的身影。从其装束上来看，似乎是巫师萨满一类的职业。魔物狗头人亡灵法师，等级20级，资质青铜3星，技能骷髅召唤幽火冲击相位转移，分析力20敏20体15精100，看破中若火中若雷中抗毒中抗冰。亡灵法师。张川眉头微皱，观察起周围环境来。此时的他正处于一座穹顶大殿的正中，其脚下则是一方圆形祭台，而在这祭台的周围竟是遍地的白森尸骨。原来如此，是要玩骷髅海吗？看到关卡的环境后，张川心中明悟，这一关面对的都是亡灵生物，圣祭司与圣骑士在此都能有着不错的发挥。亡灵怕圣光是任何游戏的通用设定，既然如此，那就展示一套大威天龙拳吧。祭坛上的张川开始活动起筋骨，这是最后一战了，早点打完，早点去别墅泡澡。而在此时，前方高台上的死灵法师却转过了头，身为祭品竟敢乱动，这是对阿努比斯的不敬。奴仆们，杀了他！随着死灵法师的咏唱，祭坛周围的尸骨顿时躁动了起来，发出了咔咔咔的骨头摩擦声。随后，一具具长着锋利骨刺的骷髅站立起身，如潮水般向祭坛之上的张川涌来。面对汹涌而来的骷髅，张川却是面不改色。只见他半扎马步，气定神闲地抬起了双手，这是战拳的架势啊！他打算徒手锤骷髅吗？靠！这家伙的战法不带重样的，他是在表演吗？在张川抬起双手的一刻，外界的学生们都瞪大了眼睛。战拳是武斗家的通用前置，其中融合了龙域国术、星罗拳、空手道等多种格斗技巧，是一种较为罕见的强化普攻类技能。开启后，武斗家的每次攻击都会消耗一定体力，普攻伤害也会随之提升。值得一提的是，战拳可以附带元素与圣灵法术效果，因此武斗家途径中还存在着魔武双修的魔法拳师与能打能奶的圣灵武僧。我懂了，是圣灵武僧。这时学生反应了过来，原来如此，我也懂了。等等，我没明白，谁能解释一下？这还要解释？你走后门进来吧。圣灵法术一脉多为治愈与守护类的技能，这些法术在人身上是奶，在死灵类魔物身上就是剧毒。张川之所以选择徒手战斗，是因为战拳能触发圣灵法术的效果。这都不懂，回去好好补下功课。一个热心而又严厉的学长解释道，气息很稳。要起舞了吗？板崎良本就是武斗家出身，即便是透过光幕，他也能在张川的架势中感受到他的气息，这是武者之间的共鸣，很难用言语描述。砰！说时迟，那时快，张川紧握的拳头已爆发出了金色的光芒，一个冲在最前的骷髅被瞬间轰散。驱魔时刻已经到来。砰砰砰！当双拳闪烁金芒的那一刻，张川的身体也动了起来，一道直拳猛地击出，迎面扑来的骷髅立刻散架，好似那全身的关节仅是用胶水粘着，一触即溃。当然，被亡灵法术操纵的骷髅可没有这么脆弱，他们骨关节都有魔力牵连，无法轻易击碎。可是张川的直拳却不是纯物理攻击，他这一拳不仅力量威猛，更是能将圣灵之力灌入骷髅体内，熄灭其灵魂之火。这是一切亡灵的天敌。狗头人亡灵法师遇到张川也算是遇见上帝了。光之烈焰净化污秽，圣灵之怒蓄能1层1%。光之烈焰净化污秽，圣灵之怒蓄能2层200。光之烈焰是圣祭司的前置技能，主要用于驱散死灵类的负面效果，也可直接对死灵类魔物造成伤害。在被全职高手提升为 B 级后，又多出一个圣灵之怒的延伸能力，即在成功净化死灵魔物时可以蓄能1层怒意，在积蓄至100层后便会激活圣灵之怒，对半径30米内的亡灵造成毁灭性打击。轰轰轰！祭坛之上，张川不断出拳轰击着汹涌而来的骷髅，他就犹如一尊战神般在祭坛上站桩输出，或直拳，或肘击，或腿扫。张川拳脚所过之处皆是金芒四射，一个接着一个的骷髅被轰杀成渣，无数白色的碎骨漫天飞舞。远远望去，不知道的还以为张川在祭坛上扬麦子。怒意蓄能96-100，怒意蓄能97-100，怒意蓄能98-100。仅仅不过3-2分钟，圣灵之怒的发动条件便已达成。嗡！在蓄能完成的一瞬，张川整个人都沐浴在了金光之中。这一变化竟让周围的骷髅都胆怯了起来，他们如潮水般而来，又如潮水般退去，只留张川一人立于祭坛之上，恍如神明。见此，高台上的亡灵法师也露出恐惧的神情。他本想等骷髅消耗对方一波体力后再出手，谁知这家伙竟越打越强，
再不出手，恐怕就来不及了。想到这，他忙挥舞法杖，朝张川喷射出了大量的幽蓝色火焰。轰！幽蓝色铺天盖地而来，转瞬间便淹没了张川站立的祭坛。哈哈，享受燃烧灵魂的痛处吧！高台上的亡灵法术见一击奏效，不由得狂笑起来。然而还没等他宣泄完心中的激动，笑声便戛然而止。只见一道金芒在其身前闪烁，炙热的圣灵能量如火海般袭来。原来，在释放幽火冲击后，铺天盖地的幽蓝火焰也遮蔽了亡灵法师的视野。他完全没有意识到，张川早在他施法的一瞬，就已经踏着迅捷步伐与收割鬼步而来。这次的张川并没有拉出墨色的残影，而是成为了一道金芒，凭空出现在了亡灵法师的眼前。死！张川凌空挥出一拳，裹挟着巨大的圣灵之力。这一拳只要命中，满身污秽力量的亡灵法师必定烟药化为飞灰。然而，就在张川要击中亡灵法师时，那家伙的身形却是一阵模糊，在不到0.1秒的时间里，竟从高台上凭空消失了。扑了个空的张川当即一个翻滚，落在高台之上。与此同时，高台之下也传来了一阵含糊不清咏唱声。扑空的张川站稳脚后，立刻朝高台下方望去，只见那狗头人亡灵法师正立于祭台之上，显然是和自己交换了位置。原来是相位转移。张川很快便明悟了过来，相位转移是法师的通用技能，可在一瞬间传送至任何位置，魔力消耗随传送距离而增加。这个亡灵法师的精神为100点，传送了大约20米的距离，按消耗量来算，他的魔力应该是见底了。一管蓝就为了夺我一个平 A。 张川眉头一皱，觉得事情不太简单。如果只是想避开攻击的话，这亡灵法师完全可以小范围传送，根本不用掏空魔力跑那么远。而从他此时立于的位置上来看，这应该是故意而为之。祭坛中央，他在打什么算盘？张川正想到这，祭坛上的亡灵法师却停止了念咒，似乎已经完成某种仪式的准备工作。只见他突然癫狂大笑了起来，冲着张川喊道：哈哈哈！该死的人类，庆幸吧，感恩吧，我要和你一起投入阿努比斯怀抱。狗头人亡灵法师一边狞笑着，一边扔开了手中的法杖，随后又从腰间取下一把匕首，毫不迟疑地刺入了自己腹部。以我为祭品，开启冥界之门。亡灵法师跪倒在地，发出最后一声嘶吼，同时他身下的祭坛也泛起了一层紫色的光晕。啊呀！霎时间，鬼哭狼嚎，魔音阵阵，祭坛之上展开了一扇漆黑的漩涡，如同开闸放水一般，一缕缕半透明的恶灵从其中冲出，在空旷的穹顶宫殿中上下翻飞起来。转瞬之间，穹顶宫殿中便充满了密密麻麻的恶灵。当他们汇聚在一起后，竟形成了一条幽紫色的冥河，朝着高台上的张川倒灌而来。感知到恶灵强大气息的张川，当即凝聚出2发熊熊火球，朝其轰击而去。然而，火球竟是穿过了恶灵的身体，炸在了穹顶之上。原来，这些来自冥界的污秽根本就没有实体，这体是不是超纲了？面对如此规模的恶灵大军，即便是他东关岭战神张三爷也有些发怵。如果魔法无法对这些恶灵造成攻击，那物理攻击肯定也不行。这要是换一个人进来，怎么过得了关？一个入学大比搞这么难，确定没问题吗？此刻，不仅张川有这个疑问，外界的众师生也是惊愕无比。学生们惊愕的是出题老师的丧心病狂，而老师们所惊讶的是他们根本没出过这道题。这是怎么回事？见鬼了！燕修和板崎良两人皆是满脸惊愕的站了起来。他们俩正是出题人之一，也是狗头人地宫的设计者。可是他们并没有安排这一出啊。2位院长皆是神情凝重。那个狗头人亡灵法师所施展的，正是2转亡灵法师的技能死灵风暴，这可是 B 级技能，对于平均只有15级的新生来说，是极其致命的。张川就算再天赋异禀，也不可能接下这招。而在未脱战的情况下，是无法使用返回卷轴的。此时，2位院长好似在张川身上看到一个字。喂，叶院长，板崎院长，这是什么情况？就在2位院长大汉满脸懵逼时，龙玉部的黎路遥也焦急地凑了过来，他的额头上已渗出了汗珠，显然是极其紧张。开玩笑，张川可是将右郡防卫厅托付给自己的，上峰对他的成长也是极其关注。这要是在入学大比就出了意外，自己还怎么向上峰交代？李部长，你别急，我想想。此时的燕修也是极其紧张，测试秘境中出现意外环节，这显然是失控了。他正在想要不要现在就停止大比。而在这时，一直关注张川的朴智贤也破口大骂了起来：西巴，你们俩疯了吗？安排这种难度的秘境，这他妈谁过得了啊？这跟谋杀有什么区别？板崎良本就很烦躁了，被朴智贤一骂，暴怒回呛起来：八嘎，你是不是蠢？没见到有学生已经打完狗人地宫了吗？他们可没有触发这个环节。等等，触发！板崎良吼到一半，突然顿住了。与此同时，燕修也反应了过来，两人面面相觑，皆是瞪大了眼珠，异口同声道：他不会是触发随机事件了吧？星纪元中有一种行当名为打金，这说的是那些将等级停在某个阶段，专门进入低等级秘境刷装备的职业者。为首熟耳的他们，能以最快的速度清理秘境，从而获得装备、道具、材料来换取钱财，可以说是一份既暴利又安全的工作。然而，随机事件却像是一把悬在打金者头顶的刀，让这份工作变得极不稳定。这些事件有的是隐藏奖励，等更多的是隐藏 BOSS。根据职业者的表现，神域意志会对秘境做出动态调整，比如说突然增加难度。虽说随机事件的几率很小，但危险程度不言而喻。
对于那些为了缩减成本将补给控制到极限的打金者来说，只要遇到，基本就是最后一单。而张川此时的状况，很可能就是这概率极小的随机事件。对于随机事件，黎路遥也十分清楚，不需要燕修多做解释。此时他最担心还是张川的安危。3位院长，请即刻停止大比，我不能让张川出事。听到黎路遥的要求后，燕修却是看了一眼桌上的控制方碑，摇头叹道：“我也想停止，我可以让其他799位学生离开秘境，唯独无法让张川离开。随机事件是不是我们控制的？”黎路遥听罢，本就白皙脸庞更加苍白了。见此，板崎良却宽慰道：“黎部长，请宽心，这或许是神域意志对张川的考验，我相信他能通过考验的。”一旁的燕修听罢也点点头，说道：“神域意志会提升难度，也会提升奖励。虽说测试秘境内没有奖励，但触发随机事件后可就说不准了。我也相信张川会为我们开辟未知的领域。”2位院长阅人无数，过手的天骄也是数不胜数。听到他们俩这么说，黎路遥稍稍宽心了一些。他望向了张川所属的那道光幕，喃喃道：“但愿如此了。”秘境内，鬼哭狼嚎，魔音阵阵，数之不清的狰狞恶灵朝张川扑了过去。然而张川却是一动不动，似乎被吓傻了。转瞬间，恶灵大军便将他完全淹没，如同冥河席卷了墓碑。轰轰轰！穹顶地宫剧烈摇晃了起来，上方的碎石不断落下，恶灵的气息正在腐蚀建筑，就连硕大的砖石都变得腐朽破败。在这恶灵肆虐的领域，没有任何生命能否存活。铺天盖地的恶灵相互挤压，层层叠叠，处在最中心的张川却是生死不明。此刻，穹顶宫殿内已无一丝生气，外界的众人见到这一幕，皆是露出了不可置信的神情。主广场上鸦雀无声，许多人都紧闭上了双眼，正在消化张川陨落的事实。然而黎路遥却死死地盯着光幕，他不接受，也不相信张川会死在这里。比去阁，嗡！就在大家以为张川已经出事时，光幕内的影响却剧烈颤抖了起来。只见一道道金色光芒从层层叠叠的恶灵中射出，就好似一把把锋利剑刃刺破了肮脏的蛹。轰！随着一声爆裂声起，密集的恶灵们纷纷散开，被包裹在众星的金芒瞬间绽放，宛如冉冉升起的烈阳。啊！伴随着一股神圣的气息冲天而起，凄厉的鬼哭声动彻天地。恶灵们发出了极其痛苦的嚎叫，仿佛是受到了烈日的炙烤。金芒所过之处，污秽皆为灰烬。瞬息之间，穹顶之中的恶灵被涤荡一空，重归圣洁。一个浑身散发着耀眼金光的身影立于高台，他的身体上缠绕着一缕缕金色的火焰，正俯瞰下方，宛如一尊神明。这是……黎路遥瞳孔逐渐放大，眼中的神色也由惊喜转变为了敬畏。好强的圣灵之力，我2转圣祭司都无法拥有这样的力量，不要拥有这般圣灵之力，起码是3转祭司。这是无指散人，我信你个鬼！他是全职高手吧？在短暂的沉默后，主广场上瞬间沸腾了。浑身金芒的张川再次让众人怀疑起了人生。一个无指散人，不仅拥有超高的武技、精湛的魔法、娴熟的暗杀之术，还能调动如此强大的圣灵之力。这家伙不是神，也是神的儿子了，是下凡来体验生活的吧？此刻，主广场上一阵哄闹，所有人都在虚发着自己的惊讶之情，就连维持秩序的老师们也是愣在了原地。这些老师们的等级都在50以上，他们比学生们更加清楚圣灵之力的意义。这力量来源于神域中的神话体系，是真正意义上的神力，超脱于魔法与武技之上。职业者在转职祭祀后，也就成为了信徒，需要终生侍奉圣灵才能调动圣灵之力。而背弃圣灵或怀有异教信仰的职业者，是无法享受祭祀增益的。比如亡灵法师、巫毒萨满等职业，祭祀不光无法治疗他们，还能用圣灵之力对其造成伤害。而对圣灵的信仰越深，能调用的圣灵之力也越强。此时张川所释放的圣灵之力已经达到了3转祭祀、白袍主教的标准，这就很令人奇怪了。一个无指散人，为什么能以非信徒的身份调动圣灵之力，而且还如此强大？这就好似一个从来不念佛的人，却能抬手打出大威天龙。此刻，祭祀职业的学生与老师都有些崩溃，他们的信仰出现了问题，难以置信。不过3位院长倒是没有这个思想包袱，皆是喜笑颜开。对于暗戳想着培养内门弟子的他们来说，张川活着比什么都重要。秘境内，刚还鬼哭狼嚎的穹顶大厅已重归寂静，遍地的白森尸骨也在圣灵之怒焚烧下化为了灰烬。在广阔的空间内，仅剩下了圣洁的气息与立于高台之上的张川。圣灵之怒这么猛吗？不愧是要蓄力100层才能发动的技能。张川看着自萦绕金光的双手，也有些诧异。本想着用 B 级技能阻挡这恶灵大军会有些吃力，结果一瞬间就给人秒干净了。看来这圣灵之怒的威力已经达到了 A 级，当真是恐怖如此。就在这时，下方的祭坛上又荡起了一阵魔能波动。只见在白光闪烁之后，祭坛上赫然出现了一个趴在地上的重甲战士。张川凝神望去，当即嘴角一扬，坏笑了起来。祭坛上趴着的不是别人，正是拒绝与自己组队的金恩硕。此时的金恩硕还不知道发生了什么，正举头四顾，茫然不知所措。就在这时，又有3道身影随着白光再出现在了祭坛之上，竟是金恩硕的3个队友。他们的速度倒是挺快。立于上方的张川微微皱眉，那鬼洞中螺旋向下的栈道可有700-800米长，而且是异常险峻，走起来肯定快不了。
要稳步向下，少说也得花个20多钟。可这帮家伙竟然这么快就进来了，难道也是参透了其中奥秘跳下来的？他们不像是这么聪明的人啊！见这4个王八蛋竟然赶上了自己，张川的心中不免有些疑惑。然而他的猜测只对了一半，金恩硕的确没有走栈道，但不是跳下来，而是掉下来。一身重甲的他在栈道上还没走几步，便触发了运高症，眩晕之际竟身子一斜摔下了鬼洞，而这一失足却歪打正着的触发了传送结界。不光是金恩硕自己传送进了穹顶宫殿，还把他那3个队友也带了进来。说起来这也是走狗屎运了，不过他们终究还是来晚了一步。狗头人地宫的魔物已经被清理了个干干净净，这4人一趟走下来连一个 BOSS 都没拿到，排名垫底已经是注定的事情了。想到这，张川不禁有了大仇的报的快感。他背负起双手，朝着高台之下的金恩硕问道：哟，这还没到过年呢，就急着下跪了？张川听到声音后，4人皆是抬头看来，眼中闪烁着愤怒与疑惑2种神情。在沉默一阵后，王腾望着空荡荡的穹顶宫殿，率先开口道：这里的魔物呢？当然是被我刷了，否则我怎么在这呢？张川耸了耸肩，眯起欣赏起状元脸上的变化。被你刷了？王腾先是一惊，而后又冷笑道：就凭你一个人？你以为我王腾是傻子吗？这宫殿里连一具尸体都没有。面对王腾的质疑，张川只是掏了掏耳朵，刚才这里可是有满地尸骨呢。不过他也没兴趣和王腾争辩，现在秘境已经被彻底攻略完成，等到神域意志开始结算评分时，他们自然会知道自己的处境。说话呀，怎么不继续吹了？见张川没有回应王腾的质问，趴在地上的金恩硕也站起身来，嘲讽道：跟在别人屁股后面抢怪的小人，你也就这点本事了，有能耐你连这一关的 BOSS 也抢掉啊！空空荡荡的大厅内回荡着金恩硕的声音，听上去犹如犬吠一般，而站在高处的张川却是不理不睬。就在王腾还想去质问这一关的情况时，耳畔却传来了一声提示音：恭喜你已攻略组合秘境，结算评分后将自动退出，已组合攻略秘境。什么鬼？王腾心里一怔，扭头看向其他人，而这时的金恩硕也停止了犬吠，满脸的不可思议：是组合秘境出问题了吗？我怎么收到了攻略完成的提示？旁边的阿萨游侠一脸错愕地问道。另一个圣骑士欧巴也是点了点头，表示收到了同样的提示。这时高台上的张川却开口了：还不懂吗？秘境已经被我刷完了，睁大你们狗眼，看看评分吧。张川话音刚落，王腾的眼前便出现一串文字：战斗评分 F 级，通关时间加成 600%， 通关人数加成 150%， 检测到有消极表现，扣除所有加成。最终评分 F 级。此刻王腾懵了，他竟然打出了分的惊人成绩。要知道自联合学府开展入学大比以来，最差的成绩也有3位数，自己竟然反向突破，创造了历史。这已经不是垫不垫底的问题了，而是会不会被学府劝退的问题。王腾只觉脑中一片嗡鸣，机械的扭头望向了另外3人。只见金恩硕已经气急攻心，昏厥了过去，阿萨游侠正给他掐着人中，另一名圣骑士欧巴也是双眼迷离，显然是崩溃了。见此，王腾再也抑制不住自己的情绪，他将法杖猛地摔在了地上，而后跑到张川所在的高台前，失心疯般的嘶吼道：这怎么可能？你到底耍什么手段？你明明只有一个人，怎么可能击杀那么多 BOSS？ 你一定是作弊了，作弊了！面对陷入疯癫的王腾，张川倒是无心理会。此时的他正查看着自己的通关评分呢。战斗评分 SS 级，通关时间加成 600%， 通关人数加成 300%， 最终评分1SSS 级，则差4000分到10万啊！可惜了。张川摇了摇头，对王腾等人凡尔赛道：你多少分呀？我才96000多分，考砸了！杀人诛心，杀人诛心啊！王腾紧握双拳，指甲已抠进了掌心里。此时的他正努力地控制自己不与张川拼命，咬牙切齿道：张川，你别得意，我会申请学校调查你在秘境的行为，你一定是作弊了。张川耸了耸肩：你还是先想想要怎样才不被劝退吧，考这么烂的成绩，可能状元的头衔都不保了。你就在王腾还想回枪时，却感到了一阵突如其来的眩晕。嗖嗖嗖，随着4道白色光芒闪烁，王腾等人视线中的一切都开始扭曲了起来。换过神来的时候，已经置身于学府的烛光场上了。我们被传送出来了。回到外界后，王腾第一件事就起身寻找张川的身影，想要当着所有人的面质问他到底在秘境中动了什么手脚。IO。然而举目望去，却不见张川的踪影。传送出来的只有昏迷不醒的金恩硕与其他2个队友。张川呢？王腾举目四顾，始终没有看到自己目标。随后他又注意到了主广场的光幕，抬头望去，竟在一个硕大的光幕中看到了张川。他怎么还没有出来？不是已经攻略完成了吗？难道？思绪纷呈间，王腾突然喜笑颜开了起来。一定是他在秘境中作弊，导致秘境出了问题。一定是了。想到这，王腾疯了一般的冲到了礼仪台前，朝台上的老师大喊道：老师，我举报张川在秘境中作弊，导致我们的测试秘境出了问题。众老师听到他的叫喊，皆是漠然的转过头来，眼神如刀般冰冷，好似在看一条蛆虫。这是怎么了？王腾心里咯噔一跳，有了不好预感。随后他又转头望向了其他人。
只见烛光场上的众人都像看傻子一般看着自己，特别是那些龙域的学生，眼中尽是厌恶与嘲讽之色。就在王腾还搞不清楚状况时，礼仪台上的李璐瑶却开口了：“王腾同学，你先回去休息吧，明早来龙域部办理退学手续。”什么？老师，您没开玩笑吧？王腾抽了抽嘴角，还以为自己听错了。李璐瑶见其不死心，又补了一句：“按龙域部规定，入学笔试评分低于1级的都予以劝退。你的水平和人品都不适合待在联合学。”不！听到这话，王腾如遭霹雳，他疯狂地摇起头来，指着张川的那道光幕喊道：“我这是被张川害的，他作弊，我举报！”李璐瑶见其这副丑态，也懒得多言，对身后的一位老师挥了挥手，带下去。那男老师点了点头，走上前朝王腾展开了五指。魔能束缚，B级技能发动，癫狂的王腾立刻纹丝不动，就好像时空静止了般，连眼皮都抬不了一下。随后，他便被老师凌空托举着离开了人群。而这一幕也被不少学生用手机记录了下来，准备回去放到网上继续鞭尸。三位院长冷眼注视这一切，对于王腾的下场全不在意。此时最让他们关注的还是张川的情况。秘境攻略完成，评分也出来了，但他却没有和其他人一样被传送出来，这显然不正常。燕老鬼，这又是什么情况？板崎良十分的郁闷，他连祝贺张川词都想好了，结果这家伙竟然又被困在秘境里面。张川啊，张川，真是从各方面都让人感到意外啊！就在板崎良感叹时，燕修却开口了：“别急，不是有返回卷轴吗？说不定他是在里面领取特殊奖励呢。”隐藏剧情：阿努比斯的洗礼。就在众人对张川的归来翘首以盼时，又有5道白光在主广场上闪烁了起来。这一次传送出来的是身着和服的织田信子，还有他那4个倒霉队友。两拨人传送出秘境的时间相差不过3分钟。哇，他们也攻略完成了，完全就是织田信子碾压到底，真是牛啊！板仔万岁！板仔万岁！织田信子的出现让本就喧闹的主广场瞬时沸腾了起来，一旁的音符学生更是反复举起双手山呼万岁。面对大家的热情，织田信子却是视若无睹，好似这一切都是应该的且必然的。他一脸漠然地望向了悬浮于空中的光幕。当见到张川还身处秘境中时，脸上当即浮现出了一抹属于胜利者的微笑。还是我赢了，织田信子在心中暗暗想到。早在知道金恩说要针对张川时，他便起了单刷秘境的念头。他这么做的目的并非是要争取高评分，而是为了和孤勇者站在同一起跑线上分个高下。现在看来是自己赢得了这场较量。组合秘境中，织田信子可以说是神一般的存在，在强大的式神面前，无论是哥布林百夫长还是狗头人亡灵法师，皆不是一合之敌。一路摧枯拉朽碾压下来，织田信子的攻略可谓是毫无压力。若非是在狗头人迷宫中迷路了一会儿，他的速度还会快上不少。而对于他的表现，神域意志给出的总评分也高达之多。这样的成绩恐怕已经破了联合学府的记录吧。今年的第一新生实至名归。正当织田信子得意之时，主广场上又出现了一块新的光幕，这是用来显示评分的排行榜，上面仅有10个人的名字。织田信子挑眉望去，当即愣在了原地。第1名张川，未转职1 SSS 级。第2名织田信子，阴阳师 SS 级。第3名安允浩，枪手 F 级。第7名王腾，元素法师 F 级。第8名信格木朗，游侠 F 级。第10名金安硕，盾战士 F 级。这是怎么回事？张川已经攻略完成了，他不还在秘境中吗？织田信子只觉脑中嗡鸣一片，怀疑这排行榜是不是出了什么问题。而且张川的评分竟然比自己还高出一大截，这怎么可能呢？看过东关岭一战的他承认张川确实很强，但也不应该强到这个地步吧。自己能单刷秘境是因为有强大的式神，可张川呢？他靠什么？ C 级天赋和那些前置技能吗？一时间织田信子的思绪好似凝固了般，任他如何思考都想象不出张川的通关方式。张川战斗的场景肯定有人拍下来了吧。无奈之际，织田信子只能放弃思考，转而看向了一旁的音符学生，其中正有不少人举着手机对着光幕录像。与此同时，秘境中的张川也是百思不解，明明已经被告知完成攻略了，怎么还没把自己传送出去？话说，不会是测试秘境出什么故障了吧？正当张川要使用返回卷轴时，他的耳畔却响起了一串提示音：叮，检测到你已经打出全场最高评分，已是实际意义上的第1名，任务赢得入学大比第1，已完成，开始派发奖励。恭喜你获得了150点自由属性点，恭喜你获得了60点技能点，恭喜你获得了 SS 级天赋阴魂殿，恭喜你获得 S 级道具阴魂水晶，双 S 级技能。看到奖励的一瞬，张川眼睛都直了。相比上一次，这次任务虽没给天赋进化卡，但却给了一个双 S 级天赋。拥有这种觉醒天赋的人，可是被称为神选者啊，那差距可不是一般人所能比的。比如说龙域的吕安安，又比如说阴府的织田信子，他们的能力哪个不是比肩神明？说句不好听的，就这类人睡着了都比普通职业强。虽说全职高手已经很强大了，但与双 S 级天赋还有着指尖宇宙般的差距，这一点张川还是有自知之明的。于绝对实力面前，掌握再多的技能都是花里胡哨，除非全职高手也能进化到 SS 级，不过那都是后话了。可是
万万没想到，系统这就给了 SS 级天赋，这一下直接是跨阶级成长啊！操！现在我也是神选者了。想到这，张川忙朝天赋介绍望去。觉醒天赋阴魂殿 SS 级，持有该天赋者将受阴魂庇佑，可使用阴魂水晶将一项技能转化为阴魂技。这天赋还需要搭配道具来使用。想到这，张川又将目光投向了阴魂水晶。S 级道具阴魂水晶，可从阴魂殿召唤一名阴魂，阴魂降临后会自主选择一项技能进行强化。这是在给我打谜语呢？张川皱了皱眉。这 SS 级天赋与 S 级道具的介绍都是不明不白的，感觉很强，但又没个所以然。当真是字越少，事儿越大，不明觉厉吗？回去再研究吧。张川努了努嘴，觉得还是属性点来的实在。再将属性点平均分配后，他的4维属性变为了：力量118，敏捷117，体质118，精神117。这回不算上装备加成，张川的属性点也已全部破百。在同等级下，其他职业者就算是只加一个属性，也无法堆出张川这般的单项属性。加点完成后，张川又感觉自己的力量与反应都增长了不少，精神也愈发的充裕，对魔法的理解则更是清晰。神清气爽之余，他拿出了背包里的返回卷轴，想要手动传送出秘境。返回卷轴使用失败。当张川使用卷轴后，耳畔却响起一阵刺耳的警报声。什么鬼？返回卷轴使用失败！返回卷轴使用失败！步行鞋的张川又一连试了7、8次，可触发的都是同一句失败提示。到底是发生什么情况了？此刻，张川心中也开始打鼓起来。他心里有了一种不妙的假设：我不会被困在 bug 里面了吧？那可真的就是另外一个故事了。正想到这，眼前的景象突然扭曲了起来，同时耳边也响起了一阵提示音。触发隐藏剧情阿努比斯的洗礼，通过剧情可获得传承技能。提示：请您谨言慎行，以免触发剧情杀。正在传送，请稍后。这一道提示音来自于神域意志，让张川双目一亮。传承技能，还有这种好事？传承技能就是隐藏技能，这可是束之高阁的宝物，甚至有一些公会与家族就是靠着某项传承技能而开山立派。这神域意志是生怕我3爷不够肥啊！张川心中一阵暗喜，不过激动归激动，小心驶得万年船。这天上掉的馅饼也是会砸死人的。对于隐藏剧情的触发，外界并不知情，他们从光幕中看到的是整个穹顶宫殿的扭曲崩塌。他为什么不用返回卷轴？好像是用了，但没有效果。芭比 Q 了，不会什么出问题了吧？在穹顶宫殿坍塌的一瞬，整个主广场上皆是惊叫连连。此时不光是龙域的学生，许多外籍学生也是惊呼了起来。而礼仪台上的老师个个皆是手足无措，目瞪口呆。他们从业这么多年，还从来没有见过这种情况。这些测试秘境都来自于神域意志的授权，断不可能出现所谓的 bug。出现如此这般的诡异事件，只有一个解释：神域意志不想让张川走出秘境。至于为什么，恐怕没有人知道。此时的燕修已经将手放在了控制秘境的方碑上，准备停止入学大比。可就在这时，黎路遥却拦住了他。等等，不要停止！为什么？燕修动作一顿，皱眉问道。按理论来说，只要强行关闭测试秘境，其中的职业者将会全部传送出来。虽然不一定能救张川，但这却是目前最好的选择。然而，最担心张川安危的黎路遥竟阻止了自己。难道他看出什么了？就在燕修疑惑之时，黎路遥却指着光幕提醒道：“院长，你注意到张川的表情了吗？”燕修凝神望去，顿时恍然大悟。光幕中，张川仍立于高台之上，任凭穹顶上的碎石从天而降，而他的脸上却洋溢兴奋的神色，完全没有半分的惊慌。我们不知道发生了什么，但他知道，看他的表情，一定是遇到好事了。这家伙的自信从来都是有缘由的。黎路遥心潮澎湃地说道。对于张川，他可是100%的信任。燕修点了点头，而后望向了板崎良与朴智贤。关闭秘境也不一定能解决问题，暂且观察一下情况吧。在眼神交流之后，3位院长最终做出了决定。如果将张川留在秘境是神域意志所为，那么就算关闭测试秘境，也无法将其救出。神域意志是无法违背的。轰！随着一阵剧烈抖动，张川所属的光幕彻底化为了一片白茫，而后在瞬间化作了一道光点，消失不见。光幕消失了。看来我们猜测的没错，张川是进入了秘境的隐藏环境。见到张川的专属光幕消失，3位院长与黎路遥反倒是松了口气。第三视角追随是测试秘境的权限之一，而光幕的消失意味着这一权限失效了，或者说是张川进入了一个无权限的地带。这极大概率是还未被开发的隐藏环节。今年的入学大比可真是惊吓不断啊！板崎良深吸了口气，感觉自己的血压都升高了许多。燕修也是苦笑了一声，而后对主广场上的师生们宣布道：“各位，入学大比继续。对于张川同学，大家不必担心，这也是测试秘境的一部分。”学生们一听此话，顿时安静了下来。但没过几秒，又爆发出了叽叽喳喳的讨论声。测试秘境的一部分？难道还有隐藏关卡？奇怪了呀，为什么其他人没有触发？难道是达到一定评分才能进入的？对于学生们的问题，燕修也无法解释。他也想知道怎么进入隐藏关卡呀。现在只能做出一副笑而不语的样子，先稳住大家的情绪。同一时间，秘境中的张川已经进入了新的环境，其身处之地已不再是阴暗压抑的地下宫殿，而是鬼气森森的阴曹地府。此时的他正处于一方圆形平台之上，平台的周围则是一条由鬼魂汇聚而成的河流。
河流之上，雾气浓重，凭肉眼望去，还能看到2颗悬浮在空中的幽蓝色火焰。以张川的猜测，那颗不只是2团鬼火那么简单，它们更像是一双巨大的眼睛，有什么东西正在看着我。不会是 BOSS 吧？张川咽了咽口水，心中不禁是有些发怵。如果那2团鬼火是眼睛的话，那雾气中的存在可就大了去了，起码有30-40米之高。他要是这隐藏关卡的关底 BOSS， 那这传承技能不拿也罢。开什么玩笑，自己还是个16级的孩子啊！就算是有系统辅助，比别人强了那么一丢丢，但也没有这么越级的吧？这么大只的 BOSS， 自己给他修指甲都不够格。神域意志，你还真看得起我张某人啊！就在张川想要再次尝试返回卷轴时，却听砰的一声巨响，一道幽蓝火焰在他身前10米处绽放而开，犹如盛开的地狱莲花。而在那诡异的莲花之中，还有着一道曼妙的声音。张川当即拔出短剑，以洞察术凝神望去。魔物阿努比斯的使者，等级50级，资质钻石3星，技能分析看破，50级，没搞错吧？绝对的等级碾压之下，连洞察术都失效了。Ik Iota U， 如果来者不善，那张川将面临一场生死之战。这让他不得不怀疑自己是否被神域的反作弊系统给查到了。不过张川的总属性值加起来也有700多，加上2位一体的增幅，更能获得360点的单属性加成，这可是连50级的魔物都难以达到的高度。退一万步说，就算是有等级压制的制约，张川也不是坐以待毙的性格。他先是将短剑切换为了长剑，而后又从物品栏中选择了阴魂水晶。守财不用等于没有，如果不能活着出去，那这东西留着也只能成为殉葬品。嗡！当阴魂水晶被使用的一瞬，张川感到了一股无比澎湃的力量。轰隆轰隆，这力量如惊涛骇浪般涌入了他的神识，一层高过一层。恍惚之间，他看到了一座坐落于山巅的宫殿。随着视角的由远及近，宫殿的青铜大门缓缓打开，其中是绽放着的5色华光，而在华光之中，正有一位手持丈八蛇矛的高大身影走出。高大的身影于华光中走出，只见他持丈八蛇矛，朝天大吼，声如炸雷：“阉人张翼德在此，主公可安！”轰！张川只觉脑海中惊雷作响，风暴不断。万人敌3将军，这就是阴魂吗？以后会不会还能召唤项羽、霍去病？这不比阴阳师的式神强？此刻，张川心情激荡无比，安全感爆棚。作为东方男儿，谁不憧憬这些万夫莫敌的神将？然而，就在这热血沸腾之际，一道提示音却将张川拉回了现实。叮！你已唤醒阴魂张翼德，正在检测是否有可被强化为阴魂技的技能，暂未检测到符合条件的技能。啊，这太尴尬了吧！张川的心情好似坐过山车一般。Ik Iota U， 前一秒还在豪情万丈，下一刻便跌落了谷底。好不容易召唤出了3将军，结果还要挑技能强化。话说，什么技能才符合标准？好歹有个说明吧。正当张川在心中嘀咕之时，那道曼妙火辣的身影已经从幽紫色火光中走出。张川定睛看去，差点没保持住严肃。这是一个女，不应该说是雌性。她虽有着令男人无法把持的火辣身材，但却是顶着一颗狗头。从外形上看，犬种应该是狐狼。这是什么妖怪？魔物的身材虽然火辣，但张川可不是福瑞控。他瞟了眼狐狼美女手中的武器，不敢有半分的放松。那是一柄2米长的大刀，刀刃上还冒着噗噗的幽蓝色火焰，就像是一柄指引灵魂的灯，阴寒而诡异。这武器的品质恐怕有紫色了吧？面对高出自己40多级的魔物，张川的神色愈发的凝重了起来。而在此时，那狐狼美女却率先开口了：“欢迎你，勇士，这里是阿努比斯的主宰之地，你将在此接受洗礼。”洗礼？狐狼美女的声音十分轻柔，并带有着一股空灵之感。洗礼？阿努比斯的洗礼，不是要把自己的心脏挖出来放秤上称一称吧？张川脑中思绪纷呈，心中有了不好的预感。可不等他开口询问，那狐狼美女便将手中长刀往地面一顿，砰！长刀底端在平台上砸出了片皲裂痕迹，一阵圆形气浪如涟漪般扩散而开，在拂过周围流淌的冥河后，驱散了周围的雾气。此时，张川才看清自己身处何处。只见四周都是由尸骨堆积成的山坡，由灵魂汇聚而成的瀑布从是山上飞流而下，落入了周围流淌的灵河之中。这是冥界，传说中的死者之地。而随着浓雾被驱散，前方那双巨大眼睛的主人也显现了出来。那是一个背靠尸山而坐的庞然巨物，狗头人身，法老装束，正是张川印象中沙漠死神的样貌。他就坐在远处，慵懒地俯视着自己，犹如一尊醒世亡灵的阎王。张川习惯性以洞察术窥视过去，但直觉却制止了这一行为。阿努比斯可是死神，用 B 级的洞察术去窥探一位神明的力量，那不是吃错药了？既然是洗礼，那应该不用死。恐惧归恐惧，张川还没有丧失思考的能力。之前在神域意志的提示中有提到过这么一句话，请您谨言慎行，以免触发剧情杀。而且眼前的神明虽然威严，却没有丝毫的恶意，仅是饶有兴致地俯瞰着自己。既然是剧情，很可能不需要战斗。怀揣着一丢丢侥幸，张川壮着胆子对眼前的狐狼美女问道：“这位大姐，洗礼的内容是什么？”狐狼美女咧嘴一笑，说道：“我叫利奥斯，阿努比斯大人对你在秘境中的表现十分满意，因此他要给你一个机会，臣服于他。就这么简单。”张川眼睛一亮，
听这话的意思是有大哥想罩自己。正想到这，胡狼美女利奥斯便抬起了左手，于手掌之上凝聚出了一颗冒着黑紫色气息的球体。只见他将球体轻轻送出，缓缓而来。张川本能的想要躲避，可那球体却停在了他的身前，同时也听利奥斯在一旁解释道：“这是阿努比斯大人赐予你的力量，接受它便可完成洗礼。”听罢，张川朝球体探查而去，耳边当即响起了任务提示 ：A 级传承技能死神降临，学习死神降临可完成隐藏剧情，学技能过任务。还有这等好事？听到提示音的张川双眼一亮，开始查看起技能介绍。传承技能死神降临 A 级，可召唤阿努比斯附体，全属性增幅 50%， 每击杀一名敌人都将获得一层亡灵之碑，每层亡灵之碑会增加 1% 的伤害，一共可叠加50层。当拥有50层亡灵之碑时，可释放悲悯之地，对半径50米内的敌人造成严重腐蚀伤害，并减缓其 50% 的移动速度。技能持续时间300秒，冷却时间1小时。备注：一旦学习该技能，您将成为阿努比斯的信徒，圣灵魔法将对你造成伤害。恕我直言，这技能有点强，但总感觉是要出卖灵魂一样。看着技能介绍，张川暗暗摇头，说明写得很清楚，一旦召唤阿努比斯附身，自己便成为了怀有异教信仰的职业者，身上的所有圣灵魔法也就废了。他可是准备将所有技能升为 S 级的，为了一个传承技能而放弃一个技能大类，这值得吗？正在张川犹豫不决时，利奥斯又开口了：“现在，请你召唤阿努比斯附体，完成洗礼。”张川眉头一皱，问道：“我可以回去先考虑考虑吗？”听到这话，利奥斯眼中闪过了一丝惊讶之色，随后又微笑道：“阿努比斯大人的恩泽是不能拒绝的。”这胡狼美女的微笑不仅违和，还充满杀意。见此，张川也算是懂了，学习死神降临是达成隐藏剧情必要条件，不走这个过程，他很可能要被剧情杀。望了眼那端坐于尸山之前的阿努比斯，张川长叹了口气，以后不能用圣灵魔法奶自己了，希望这技能在实战中不会让我失望吧。就在他准备学习死神降临，完成所谓的洗礼，却有一声系统提升音响起，叮，检测到可强化技能死神降临，开始强化，叮，死神降临已成为阴魂技，已学习技能阴魂降临。等等，怎么还就自动转化了呢？一听这声音，张川顿觉不妙。熊，随着系统提示音的响起，那颗原本冒着黑紫气息的球体突然燃起了金色的火焰。而此时的张川已经处于了学习技能的过程中，只见一道盗灵蛇般的经验钻入了他的胸口，霎时间罡风阵阵，战鼓悠扬，好似有圣洁鬼熊从天而降。轰！张川脑海中爆发出了一阵轰鸣，技能学习完成。原本的死神降临也换了个名字，技能阴魂降临之万人敌 A 级，召唤张翼德阴魂附体，全属性增幅 60%， 每次攻击敌人后会叠加一层怒气，每叠加一层怒气，会都会提升 1% 的伤害，最高可叠加100层。当怒气满100层后，可消耗怒气施展断流战吼，以吼声碾碎半径100米内的敌人。技能持续时间500秒，冷却时间1小时。这技能强是强，但还是原来的那个技能吗？张川不动神色地抽了抽嘴角。过剧情的条件是施展一次死神降临，而现在死神降临已经成为了阴魂降临，这信仰体系可就不一样了。如果阿努比斯不认阴魂降临的话，自己会不会触发剧情杀？正想到这，胡狼美女利奥斯也发现了不对，只见她将手中那闪烁着幽蓝火焰的长刀一横，厉声喝道：“这不是阿努比斯大人的力量，你竟用未知的力量去亵渎他的恩惠，你可知这是什么罪过吗？”“什么罪过？我这也不是故意的啊！”张川刚想开口解释，可利奥斯却没有给他这个机会。只见他挥舞起苍炎长刀杀将过来，掀起阵阵的阴风。轰！随着利奥斯强大的气息涌出，周围的灵魂河流也沸腾了起来，无数亡灵在其中翻滚着，发出了不知是哭还是笑的嘶嚎声。看把你能的，不讲理是吧？见利奥斯率先动手，张川也是气不打一处来，仗着等级高就想欺负低等级玩家，那我就让你看看什么叫 GM 玩家。阴魂降临，随着技能的施展，张川身后裂开绽放出了金色火焰，犹如一只开屏的孔雀一般。下一秒，金色火焰便原地形成了旋风，将张川整个人包裹了起来。操！与此同时，火焰的辉光中也浮现出了法相，那是一个手持丈八蛇矛、身披红绫金翅甲的东方武将。只见他一经浮现，便仰天嘶吼了起来，虽未发出声音，但却掀起了烈烈罡风。嗡！随着金色烈阳的散开，那虚影法相也没入了张川体内。此时的他已被金光覆盖全身，气势逼人，其俊朗的面容上也出现了颇具东方韵味的战纹眼影。阴魂降临，邪祟退散。在感受到万人敌的无勇后，张川只觉心潮澎湃，眼前的尸山灵河也不那么恐怖了。这就是 SS 级天赋阴魂殿的力量，可召唤东方阴魂附体。怪不得说持有 SS 级天赋的人都是神选者，这力量还真不是什么魔法斗气能比拟的。张川望着手中的长枪，喃喃自语。此时的双骄也附着了阴魂之气，朴素的枪尖正包裹着一层金色气息，其形态竟如同丈八蛇矛的弯曲蛇性。而在技能的增幅之下，张川的利民体质均达到291点，施展二为一体后更是能飙升到582点。这样的属性完全不虚50级的利奥斯，当然不虚不代表狂妄轻敌。面对利奥斯铺天盖地的攻势，张川的大脑也飞速运转了起来。从速度上看，他似乎是主加敏捷的，
算上武器的加成，他的力量值不会超过200，但敏捷应该达到了400以上。闪避肯定会被动挨打，格挡也会被找破绽。电光火石间，张川已经在脑中模拟出了战局，这都是依托于他从实战中积累的经验以及非凡的战斗质感。此时，利奥斯的长刀已经由上自下劈来，张川也做出了最终决断：何以破局？唯有震刀。自己的力量远远高于对方，但敏捷差点意思，因此只需要用2为一体提升敏捷，而后再以力量优势逆推。而震刀就是发挥力量优势最佳选择。张川板扎马步，在长刀劈下的一瞬，举起了长枪，砰！长刀与长枪交织在了一起，迸发出了幽紫与暗金2色光芒。在这2色光芒中，气势汹汹的利奥斯只觉身形一顿，瞳孔顿时中迸发出了惊骇的神色。他这全力一击，竟被一个16级的人类接下了，而且不仅是接下了，还让自己受到了强大的反震力量。啊！滞空的利奥斯发出一声嘶嚎，闪烁着幽蓝色火焰的长刀飞出，其火辣的身姿也震得中门大开。不过如此，张川见震刀成功，立刻施展了升龙挑，想要重演对战歌布林百夫长的那一幕。只见一道弯月光弧自下而上掠起，正中滞空的利奥斯。然而，对方并没有像张川想的一样被挑飞，而是化为了一缕幽蓝色火焰，消失在了空中。咻！随着又一缕幽蓝色火焰的绽放，利奥斯的身影再次出现在了圆形平台上，其身上气势不仅没有减弱，然而是更暴涨了几分。人类！胡狼美女恶狠狠地瞪着张川，似乎是受到了奇耻大辱一般。没错，站在他的角度上来看，这的确是不可思议。张川的等级只有16，按照等级碾压的理论，他应该连利奥斯的普攻都挡不住。然而，他不光接住了利奥斯的全力一击，还将其武器给震落了。若不是亲眼所见，实在是难以置信。看到这一幕，就连那慵懒的阿努比斯也微微摆正了脑袋，眼中闪烁出了好奇的神色。而在圆形平台这边，利奥娜已召回了自己的武器，打算从张川的身上找回场子。张川也是不惯着他，抬手便是回魔术、自愈术、剑体术等一堆 buff 往身上加，准备和这胡狼美女单练。正当双方剑拔弩张之际，利奥斯却是像是听到了什么指示一般，回身望向了端坐于尸山之上的阿努比斯。难道还有转机？张川见胡狼美女突然顿住，也没有上前攻击，而是静观其变。他到现在还记得神域意志的那句提示：谨言慎行。这毕竟是个隐藏剧情，如果能避免战斗，那最好了。5秒后，利奥斯恭敬点头，转身对张川说道：阿努比斯大人对你的力量十分好奇，如果你证明这股力量的强大，他可以放你一条生路。说完，他便将长刀遁向地面，口中唱起不知名的咒语。几个呼吸后，石山灵河上便荡起了阵阵哭嚎，好似其上的王者都被唤醒了一般。不断有人影从石山上站起，朝下方的灵河冲来，密密麻麻的，就好像是从山坡上滚落的碎石。被复活的行尸走肉们奔驰而下，跳入了灵河。张川还未做好思想准备，眼前便出现了一幕丧尸大片才有的画面。只见前赴后继的行尸走肉们用身体填满了灵河，后方的尸潮踩在前者的身体上继续前进，他们就如同一股血肉模糊的泥石流，从四面八方朝着张川奔涌而来。疯了吧？你管这叫试炼？张川倒吸了一口凉气。此时的他虽是惊诧万分，但也并未露出惧意。既然是试炼，那肯定不是剧情杀，只要有生的希望，他就不允许自己死。洞察术，魔物污秽腐尸，等级10级，资质黑铁1星，技能腐蚀打击，分析力15敏15体15精5，看破全弱点。这不就是送分题吗？当张川看到这些死尸的属性后，当即心宽了下来。就这种等级的小怪，还不如柴狗人呢。纵使有成千上万，也不过是乌合之众，而且数量越多，还越好叠加怒意，触发断流战吼。正想到这，胡狼美女利奥斯的声音竟从半空传来：来自东方的战士，只要你能在尸潮之下撑过一次沙漏翻转，阿努比斯大人将赐予你勇士之名。张川抬头望去，只见利奥斯已经悬浮在了空中，在其曼妙火辣的身影前，还同样悬浮着一个时间沙漏。从其中细沙的流速来看，应该是10分钟。阴魂降临的持续时间是500秒，等技能结束后还能用圣灵之怒支撑一波，问题不大。想到这，张川目光一凛，挺枪上前。接下来是割草时间，挺枪上阵。张川身披金色烈焰，背负张飞法相，以万人敌之勇立于圆形平台中心，周围的尸潮如污泥般滚滚而来，却被那吐着蛇信般的长枪横扫飞天。一方是前赴后继的扑杀，另一方是大开大合的横扫。圆形平台上的张川就如同一个扬麦谷的老农，将那些残肢碎肉一股股的撒向下方的灵河。他身上所散发出的金光，竟让昏暗的冥界逐渐明亮了起来。漂浮于空中的利奥斯见此，也露出了惊诧的神色。如果说之前的震刀只是巧合而已，那现在的独占尸潮又该怎么解释？这些死神奴仆虽然很弱，但胜在数量众多。正常情况下，这个人早应该被尸潮所淹没了。这个人类很强大。利奥斯不禁转头望向后方的阿努比斯。此时，这位神明已露出了意味不明的笑意，他正默默注视着圆形平台上那一抹金芒，好似在看一件颇具价值的宝物一般。时间1分1秒过去，张川的怒意早已叠满了100层，但他却没有急着释放出断流战吼。这是个范围性技能，一旦释放，身上的怒气就会清零，而100层怒气所带来的伤害增幅却是100%。有这股怒气憋着，脆弱的腐尸在其面前根本不是一合之敌。很快，时间便过去了7分钟。
阴魂降临的状态进入了倒计时，可腐蚀的数量也却是一点也没有减少。原本平坦的平台已被残破的腐蚀覆盖，逐渐垒砌成了一座中心空洞的山坡。而中心的空洞里，张川正挥舞长枪，奋力抵挡污秽。阴魂降临要结束了，后面的就用圣灵魔法来支撑。想到这，张川身形一顿，微闭上了双眼。而就在这一息之间，周围腐尸便已扑了上来，可见他们的数量有多么的恐怖。全身溃烂的腐尸前赴后继而来，转眼间便摸到了张川近前。就在那一只只溃烂的手要触碰到他时，一双闪烁着金光的朗目骤然睁开，断流战吼。随着技能的施展，张川的口中顿时爆发出了一声振聋发聩怒吼，周围的奔腾翻涌的灵河也顺势倒流，掀起一股股哭嚎巨浪。平台之上以及灵河之中的腐尸如遭雷霆轰击，被震为了暗红色的粉末，吼声由近及远，波及到了远处的石山。霎时间，整座石山都震颤了起来，如雪崩般抖落着上面的残肢碎肉，就连漂浮在空中的利奥斯也被这一股力量震退了数米之远。他可是一个5世纪的精英魔物，但却是第2次在张川手上吃瘪，这不得不令他对眼前的人类刮目相看了起来。在此人身上，所谓的等级压制似乎是不存在一般，就好似摆脱了规则的束缚，六道不纳。震撼心灵的吼声持续了有5秒，直震的那灵河之水完全倒流才停了下来，而灵河中的腐蚀也尽数化为肮脏的粉尘，飘回了尸山之上。原台之上乃至灵河之中皆是一片空空荡荡，连一抹污浊的血迹都没有留下。此时的张川已关闭了阴魂降临，身上的金光迅速暗淡了下去，但气势却没有减弱半分。他将手中长枪斜插在地，双手抱拳，再次施展了技能圣灵烈焰。熊，又是一抹金光骤然绽放。张川的双拳之上已燃起了充满圣灵之力的火焰，这是专门克制渴亡灵类魔物的力量。虽然不具备阴魂降临所提供的伤害能力，但对付这些腐尸仍旧有着极高的加成。而且在蓄满圣灵之怒后，也能释放与断流战吼类似的能力，再撑个2-3分钟绝对没有问题。那石山上的腐尸果然无穷无尽。就在张川开启圣灵武僧形态时，又有不少腐尸狂奔了下来。然而漂浮在空中的胡狼美女利奥斯却抬起了手，冷不丁地打了个响指，随后便听一阵噗噗噗的连续炸响，幽蓝色火光明灭不断，犹如死地的烟花。张川放眼望去，竟见那些奔袭而来的腐尸接二连三地化为了幽蓝色的火焰，呈飞灰散尽。人类，你已展现出了非凡的战力，宣告阿努比斯之意，你已完成了试炼。居高临下的利奥斯庄重说道，宣布了神明的旨意，伟大的死神已授予你勇士称号。勇士，听这意思，我是过关了。张川双目一亮，暗出了口气，同时耳畔也响起了一阵提示音，你已完成隐藏任务阿努比斯的洗礼，获得点经验值，获得成就天赋阿努比斯的勇士。等等，不会给我绑定了信仰吧？张川心眉头一皱，赶忙望向了天赋介绍，成就天赋 A 级阿努比斯的勇士，对亡灵类技能的抗性增加 40%， 你将不会受到腐朽慈父的诅咒，对尸毒免疫。似乎并没有绑定信仰的说明。看完天赋介绍后，张川稍稍宽心，但还是对自己释放了一个圣光束。嗡！随着一阵空灵的声响，张川沐浴在了神圣的光中。如果他已投入了死神的怀抱，那么他将体会到圣灵的愤怒。2秒过去，沐浴在圣光之中的张川既没有回血，也没有扣血。没有回血是因为他没有在战斗中受伤，而没有扣血便意味着他并未绑定异教信仰，还能享受圣灵类魔法的增益。总算是保住了我的无信仰之身。如此看来，成就天赋就很划算了。张川长舒了口气。而在这时，周围的环境也发生了变化。只见眼前的石山灵河已被幽蓝色的光芒所浸染，漂浮在空中的胡狼美女列奥娜，以及端坐在石山之上的阿努比斯，他们的身上都燃起了幽蓝色火焰。只见阿努比斯朝着张川微微点头，缓缓开口道：“再会，我的勇士。”他的声音空灵浑厚，犹如万鬼同声。随后，其巨大的身躯也在那幽蓝色火焰中逐渐消散，就好似幻境破碎，化为了烟灭。终于结束了。张川目送着神明离开，脸上难掩喜色。入学大比这一趟下来，自己可算原地起飞了，不光打出了3S 的超高评分，斩获第1，更获得了双 SS 级的觉醒天赋。从隐藏任务这一战的表现来看，这天赋可真是给牛逼开门，牛逼到家了，完全填补了他没有大招类技能的空白。当然，这还要得益于隐藏任务给的奖励死神降临。不得不说，这隐藏任务太有价值了，又是给技能，又是给天赋，获得的经验值还不少，算上之前的，正好能升2级。张川脸上笑意难掩，直接升级。你升至17级，获得5点自由属性点，2点技能点。你升至18级，获得5点自由属性点，2点技能点。等级18级842，自由属性点10，技能点2。将属性点均分之后，张川4维属性变为了力量120，敏捷120，体质120，精神120，不含装备与技能加成。属性点虽然少，但在加点之后，张川仍然感受到了身体反馈，他又变强了一小丢丢。是时候出去了。稍作整理之后，张川拿出了返回卷轴。熊，手心中的卷轴燃起了纯净的蓝色火焰，灰烬飞扬之际，空间开始扭曲，而张川也感觉到了一阵眩晕。这一次返回卷轴生效了。然而就在传送进行的同时，张川的耳畔再度响起了一阵提示音：达成魔神任务开启条件，已激活后续任务死神蜡烛。
还有后续任务？张川双目一亮，眼前尽是白茫。此时的主广场上，已经有了不少从秘境中传送出来的新生，他们无不是排名靠前的优胜者，脸上溢满了得意之色。可当他们看到排行榜上第一名时，却皆是露出了惊愕的神色。96000多分 ，SSS 级，这怎么打出来的？第二名是 SS 级，这两人是神仙吧？我第三名 S 级，评分只有他的1/5不到，你还有1/5，我他妈差点没赶上零头。率先通关的新生们无不惊呼离谱，入围前50的他们已经击败了700多位天骄，称得上是天骄中的骄子。然而与第一、第二比起来，还是有着云泥之别。巨大的挫败感中，大家衍生出好奇心，新生们纷纷寻找起第一与第二名的身影。很快，他们便看到了一袭和服的织田杏子，这是名有着乌黑长发的少女，面容姣好，身材玲珑有致。此时的她正仰头望着排行榜，神情凝重。在此前，她已经从英府学长的手机中看到了张川攻略秘境的过程，那酣畅淋漓的武技，流畅之极的暗杀术，精妙绝伦的魔法运用，还有那富有创意的战法，张川的种种表现都令这个被称为小贝迷糊的少女大为震撼。她不得不承认，除了天赋以外，张川没有任何一项能力输给自己，甚至是遥遥领先于自己。在他面前，自己就像是靠天赋碾压的氪金选手，表现毫无亮点可言，这让织田信子十分畏惧，也十分敬佩。没想到龙玉竟有如此天才，他如果不是受天赋桎梏，还不知道要把我甩出多远。想到这，织田信子暗暗握紧了拳头。这个叫张川的龙玉人已经成为了他的心魔。与其同样关注张川的，还有礼仪台上的3位院长，这3人都是久经风浪的人精，阅人无数，可此时却同在为一个素不相识的学生而暗暗心慌。对于从事教育学术工作的他们来说，将一棵好苗子培养成参天巨木是最大的荣誉，而张川就是棵100年难得一见的灵苗。如果张川能平安出来，我愿意5年不吃泡菜。朴智贤望着光幕发起愿来，就这点诚意，如果张川能出来，我10年不洗泡泡浴。燕修白了朴智贤一眼，跟着说道：这你也要争？朴智贤气急败坏道：如果他能出来，我愿意少活5年，你敢跟吗？此话刚出，主广场上又闪烁起了一阵白光，似乎又有学生完成攻略传送出来了。此时的燕修也没心情理会朴智贤，下意识地朝白光望去，而这一看差点没把帕金森给看出来。只听他声音颤抖地对朴智贤说道：朴院长，感谢你奉献的阳寿。嗡！白光在众人眼前绽放，光芒散尽后，一道高大挺拔的身影出现，玄色青甲笼罩在身，尽显英武身姿，一副棱角分明的英俊面庞上正挂着轻松的笑意，看上去轻松随和，有着邻家男孩的亲近之感。张川！一个学生在认出来者后脱口喊出，顿时整个主广场上爆发出了一阵欢呼声。3位院长更是同时起身，引领出了一片排山倒海的掌声。艾玛，三爷，你可算出来了！川神，干得漂亮！老公，你是第一，最棒了！各色欢呼声混杂交织在一起，令人听不真切。面对众人的山呼海啸，纵使张川已做好了准备，但还是被惊得满脸懵逼。此时，整个主广场已被经久不衰的欢呼声所淹没，就连部分外籍学生也跟着鼓起了掌。他们脸上虽挂着不甘之色，但不得不承认，张川的确是今年乃至历届新生中最强的一个。面对众人高涨的热情，张川仅是双手抱拳，微笑回应，不骄不躁。片刻之后，李路遥也小跑至了张川的身前，关切地从上到下打量起来。在确认张川没有受伤后，他才长舒了口气，说道：可把人急坏了。见李路遥如此关心自己，张川心中不禁泛起了一丝暖意。当然，他也清楚这其中的缘故。如果自己只是个平庸之辈，怕是不会获得如此关注。话说回来，秘境中的事情要怎么解释？直接说还是暂且隐瞒？就在张川思量之际，却听李路遥说道：虽然入学大比的排名要在结束后才公布，但你已经是魁首无疑。你先回去好好休息一下，明天我会接你去别墅。竟然什么都没问。听到这话，张川倒是有些意外。他本以为李路遥要对秘境的事情刨根问底，却没想到他就这样放过了自己。那个石宇，你把张川送回去一下。就在张川疑惑之际，李路遥已经安排了好了一位老师护送他离场。至此，属于张川的入学大比算是结束了。他在龙玉部老师的护送下离开了掌声雷动的主广场。而对于其他人来说，大比还在继续，只不过有人早已一骑绝尘，赢得毫无悬念。此时，礼仪台上的3位院长皆是目光炙热，他们对接下来的大比已全无兴趣。但入学大比又是学府的一件大事，身为一院之长，也不能中途缺席，只能默默目送张川，暗道来日方长。酒店房间中，大睡一觉的张川悠悠醒转，半梦半醒之际，他不禁回顾起了过往。说来也是奇妙，刚穿越时，张川可谓是一贫如洗，若非有烈士补助，他可能连高中都上不了。成为职业者后，本以为会开启一段不同的人生，可在觉醒天赋时，命运又给他开了个玩笑。全职精通的奇葩之处已不必多说，在众多职业者眼中，这就是神域中的 bug。觉醒到这个天赋，用游戏语言来说，便是这号开局就废了。不过，张川并没有被这些打倒，他反倒是投入了更多的精力磨砺自身，仅用了1年的时间，便捡起了前世在战场上苦练的能力，战斗技巧、战斗意识、战斗质感，配合上能将技能强化的全职精通，无职散人反倒成为了张川的优势。无职代表无拘无束，更能延展出多变的战术与技巧。因此，张川在高中时代就已经是大神级的人物。
老师们除了带他升级，并不能教给他什么。可就是这么一位优等生，却在高二初自愿辍学了。他选择去往偏僻山村做一名守村人。对此，大家也没有过于惊讶。在他们看来，摊上全职精通这个天赋，再怎么努力都没用，还不如早早的混个岗位，安排好下半生。而真正的原因，只有张川知道。他觉醒了自己的金手指系统，第一个任务便是守村3年，3分打拼，7分天定。看过网文的张川知道，努力固然重要，外挂更加可靠。3年苦守，冷暖自知。好在系统从不辜负穿越者。再玩。任务的最后一天，张川的命运也开始改写了。独占百头魔物，举国奏响战歌，觉醒天赋升级，入学大比夺魁。转眼间，他便从一个无名小卒成为了举国瞩目的星辰。不仅私人别墅住着，还有1000万资产加身。现在想来，这几个月就好似做梦一般。想到这，张川长舒了口气。要保持初心，这变形计般的转变很容易让人心态变形。张川摒弃掉心中的杂念，开始思考起下一步的目标。目前系统还没有发布新任务，可能是有什么条件没有满足。现在唯一明确的目标就是升到20级，让专属装备升级。对了，还有一个什么魔神任务？在一番梳理之下，张川想起了刚刚激活的任务。魔神任务：阿努比斯死神蜡烛。任务目标：在枯豪山脉击败腐朽慈父的使徒诺拉格，夺回死神蜡烛。任务介绍：被污染的冥界圣所需要用死神蜡烛来净化。去吧，阿努比斯德勇士。死神已经无法容忍那些亵渎尸体的蛆虫了。张川从未听说过什么魔神任务，但对枯豪山脉倒是十分熟悉。这是一个等级跨度极大的秘境，进入要求最低为21级，最高至61级，其中分出了10大区域，难度层层递进。秘境入口则是在龙域与熊国的交界处，两国曾共同抵御其中魔物的入侵。说起来，这也是龙熊交好的原因之一。进入枯豪山脉的最低等级是21。想到这，张川顿时来了精神。下阶段要做的事已经很明确了，只有3件，那就是进入秘境，升到19级，升到20级，升到21级。查查联合学府管理的秘境有哪些。正当张川拿着手机查阅资料时，却有一个电话打了进来。是黎部长。张川微微一愣，按下了接听键。随后电话那头便传来一阵悦耳的嗓音：小帅哥，有空吗？姐姐带你出去庆祝一下。正所谓无事不登三宝殿，部长有约，张川自然不能拒绝。在稍作整理后，便下到了酒店门口。此时已经是日暮时分，天色渐晚。暮色下，一辆敞篷跑车对着张川眨了眨眼，像是在打招呼一般。张川微笑上前：黎部长好。上车吧。黎路遥打了个响指，颇具大姐风范。外形拉风的敞篷车驶过校园，引来了不少人的目光。当大家认出车上的张川时，都兴奋地驻足观望起来。哟吼，那就是今年大比的第1名，是挺帅的。今年没去观摩，真是可惜了。要不是龙玉部部长的车，我指定拦下来要个签名。此时，不少人都拿出了手机录像，张川则是配合地摆出了一个无死角的微笑。黎路遥手握方向盘，对后视镜中的张川笑道：你这样子还真有点明星的意思。张川也不谦虚，提醒道：我的确考虑过娱乐圈。臭弟弟，还挺狂。后视镜中的黎路遥嗤笑一声，一脚油门加快了速度。驶出学府后，黎路遥直接将车开上前往东海城的跨海大桥，同时他也开始说起了此行的目的。3位院长说什么也要晚上见你，他们在东海城给你做了一桌局。沉醉于海风中的张川微微一愣，今晚谈要挂名各学院的事情吗？黎路遥点了点头，说道：这3人都想把你那位弟子，今晚这局算是个修罗场了。3个老头子的修罗场。张川眉头微皱，总觉得奇奇怪怪。黎路遥接着说道：为了争你这个麒麟子，他们肯定会拿出各种好东西来，到时候可睁大眼睛，别挑花眼了。听到这，张川有些不解了，问道：为什么要挑？不能全部要吗？黎路遥透着后视竟望了眼张川，神情诧异，走读归走读，拜师归拜师。怎么，你还想做3个人的徒弟？张川点了点头，当然，郭靖部也有7个师傅。噗嗤，黎路遥被这句话给逗笑了。臭弟弟野心还挺大的。行，那姐姐我帮你一把。说罢，他又一脚油门轰了上去。半个小时后，张川进入了东海城。这是一座浸染在霓虹中的城市，水母型的航标在空中悬浮，各色飞空契约授于高楼间飞驰，一幅幅巨大的全息荧幕凭空展示，播放着各色附魔装备、炼金药剂的广告。城市的中间还有着一座直冲天际的魔法塔，塔尖正散发着蓝色辉煌，好似一颗蓝色的太阳，与落日遥相呼应，好似是人类入主新纪元的宣告。在神域意志的俯视下，科技已不再是真理，但却发展得更加迅猛。由于魔法、炼金、机械等职业力量的介入，人类的科技树完全摆脱了束缚，无序且野蛮地生长了起来。在张川这个外乡人眼中，科技与魔法的结合多少有些梦幻，令其目眩神迷。这个世界可真美啊！沉醉在这梦幻的夜景之中，张川不禁感叹起人类的创造力。不过，如此美好的夜景却是无数职业者用生命换来的，而且来自神域的危机并没有真正解除过。张川是个独立意识很强的人，他习惯未雨绸缪，掌控一切，而不是爆发危机后还要靠他人保护。命运这东西还是捏在自己手里好一些，所以他要变强，变得最强。经过半个小时的行驶，敞篷车停在了一座彩玉般的建筑前，这是东海城最高端的酒楼之一，蜃楼。将车交给泊车侍者后，黎路遥和张川便在执事的引领下
来到了最顶层的贵宾包厢区。进入包厢前，黎路遥微微驻足，朝张川脚下笑道：“等会儿看我眼色行事。”推门而入，张川立刻感受到了3道炙热的目光。哎呀，咱们的魁首终于来了！英雄出少年，你的武斗技巧十分惊艳。要我说，还是魔法用得更加巧妙，是个天才思密达。张川才刚踏入装修雅致的包厢，等候多时的3位人精便一人一句地吹捧了起来，弄得好像都与张川很熟一般。实际上，他们根本就不认识。黎路遥苦笑一阵，挨个介绍道：“这位是战术学院的院长燕修，他曾参并指挥过杭城保卫战、玄龙江保卫战以及孔雀王朝闪击战，无论是对魔物还是对职业者都很深的战术研究。这位是武斗学院的院长板崎良，是英府最优秀的武斗家之一，实力已经步入了4转，在武斗造诣上与整个东周都很难找出对手。这位是魔法学院的院长朴智贤。”以上介绍完毕。朴智贤，堆满笑意的朴智贤表情瞬间凝固。怎么到我这里就只有一个名字？4转大法师的实力不介绍了，9星附魔师的头衔不介绍了，作为职业者鄙视链的顶端，法爷就这么被略过了吗？对此，黎路遥也是半点面子都不给。朴院长，您这万般皆下品，唯有法师高的言论可以收一收了，否则粗鄙的我可不敢介绍您。另外2位院长见此，皆是大笑了起来。燕修，哈哈哈，老朴这人缘是真的差啊！板崎良，黎部长睚眦必报，干得漂亮。东周联合学府表面上是由4位院长主持，实际上却是由荣誉部、阴府部、大汉部、孔雀部4大部门管理。黎路遥虽只是个行政干事，不负责学术，但他在学校的地位可一点也不比4位院长低，而且他说的也不无道理。朴智贤即便是他对到脸上，也无法反驳，只能稀巴稀巴的嘟嘟囔囔，以表不满。张川入座后，饭局正式开始，3位院长立刻与他推杯换盏了起来。这3人平日里多有不和，这时却是统一了战线。只见他们轮番端起酒杯，祝贺张川大比夺魁。被师长敬酒，张川自然不能推脱，也不敢不回敬。慢慢的就越喝越多，落入了3个人精设好的圈套。他们3个早就商量好了，先把张川灌个半醉，再谈收徒的事情。然而他们算错了张川的酒量。干完5瓶飞天茅台后，3个人精都已是面红耳赤。作为主攻手的板崎良也有些舌头打卷，口齿不清。可张川却是面色不改，连个酒嗝都没打。见计划失败，燕修只能以盖杯为号，开始摊牌。好了好了，咱们说正事儿吧。一听这话，趴在桌上装死的朴智贤立刻抬起了头，板崎良也坐直了身体。只听燕修一边打着酒嗝，一边问道：“张川，你想好去哪所学院了吗？”来了。修罗场。一听燕修开口，黎路遥的嘴角便勾起了一道弧度。他以眼神示意张川先别接话，而后说道：“各位院长，不妨先说说你们的条件吧。”听到黎路遥此话，3位院长皆是微微一愣。燕修眯着眼睛无奈笑道：“黎丫头，很少见你这么维护学生啊。”黎路遥眉毛一挑：“那当然，张川可是上峰关照过的，我要对他负责。”话到这里，大家也都不绕弯了。性格直爽的板崎良率先开口道：“张川，我有意向收你为门内弟子，你的武斗天赋甚至超越了我年轻的时候，来和我一起追求武道极致，好处大大的有。”说到这里，他顿了顿，亮出了自己的条件：“我会给你武斗家、忍者等隐藏职业技能，同时炼体药剂每月不限量、不限品供应。炼体药剂不限量供应。”张川听到这里，不禁深吸了口气。撇开隐藏职业技能不谈，光是这炼体药剂就很吸引人了。这药剂能让职业者在不升级的情况下增加力量、敏捷、体质3项属性。许多门阀子弟就是靠它才与普通人拉开了差距，在属性上占得优势。在正规渠道中，炼体药剂的起步价在10万一瓶，每次使用只能增加0到5点属性。没错，是0到5点。这药剂不是必定会生效的，想靠它堆出实力，不准备个几千万是做不到的。到板崎良院长这里，竟然是不限量、不限品，这是有多厚的资本才能说出这种话？张川心中震惊，但神色未动。还有2家没出价，可不能降了逼格。见张川波澜不惊，板崎良嘴角抽了抽，有些不悦道：“难道对这条件还不满意？”急了急了。正当张川想着怎么回答时，黎路遥却笑着说道：“满意，当然满意。只不过您的这些条件，龙玉顺天府已经给过了。”一边说着，还他在桌子下踢了一脚张川。张川立刻明悟，摆出了一副的确如此的表情。听到这话，板崎良则是叹了口气。作为备受瞩目的新星，张川获得龙玉的资源倾斜也很正常。黎路遥此话完全挑不出毛病。燕修见板崎良败下阵来，坏笑说道：“板崎老鬼，就这点诚意还想收徒？看我的！”而后他转头对张川说道：“3本 A 级隐藏技能直接给，同时我会对你开放所有秘境权限。”要得！张川表面淡定，心中已经是涌起了浪花。燕修所说的隐藏技能肯定是全职业可学的，其实也就是通用技能，他们多是些没有伤害的功能性技能，比如虚弱、传送、进化等，朴实无华，却实用性极高。之前的2位一体就属于通用技能，对于张川来说简直不要太好用，而且这还仅仅是 B 级品质，若是 A 级的话，足以让张川的战斗力再次质变。虽然只有3本，但已经是魄力了。按照惯例 ，A 级隐藏技能都是要向国家申请，经过考核后才可学习，而在联合学府内要搞定的可就不仅是一个国家了。A 级技能在手，可开山立派。这句话可不是瞎说的。至于燕修说的秘境权限，张川倒没有太大感觉。
他对这东西还没有什么概念，不过听上去好像很厉害的样子。从板崎良惊愕的神情中也能看出，燕修的馈赠比他的更有诚意。这是因为他给的东西用钱都能搞定，但燕修所给的可就不是氪金那么简单了。所以，在听完燕修的条件后，黎路遥也沉默了。他选择没有搭腔，转而望向了一旁的朴智贤。而此时的朴院长却有些扭捏，显然他的诚意也没法和燕修比。沉默了片刻后，朴智贤对张川尴尬开口道：“那个，每个阶段的附魔装备我都会为你准备好，除了紫色品质以上的，都可确保是3星极品。法师类的隐藏技能不多，我手上也没多少，我可以给你1-2本。魔法药剂、附魔材料什么的也是有的，但还是要限量。切，就这点诚意还想收徒？你想屁吃！”听到朴智贤的条件，燕修和板崎良皆是一脸鄙视。法师是所有职业中最赚钱的职业，不仅能制作魔法卷轴售卖，还能对材料进行魔法加工，这是炼制药水与附魔装备不可或缺的。无论附魔师还是炼金师，都要依附于他们。可以说，法师个个都是富豪，也难怪朴智贤会觉得万般皆下品，唯有法师高。然而，就是这么一个尊贵的法爷，拿出的收徒条件竟然这么抠抠索索，实在是令人大跌眼镜。在2位院长的鄙视下，朴智贤也是自觉惭愧，眉头紧锁，好似是在憋什么大招。片刻，他突然闷了一口茅台，起身说道：“张川，我女儿是大汉最红女团的 C 位，板崎良、燕修、黎路遥、张川。”朴智贤的一句话让场子彻底的冷了来。半晌，燕修认真的说道：“玉米谱，你要喝醉了就会回去休息。”不，我是认真的。张川显然是个法师的料子，跟你去学战术，那不荒废了吗？朴智贤摇了摇头，激动道。燕修一听这话，也站了起来，学战术怎么会荒废？将不同的魔法组合起来不是战术？我看你对魔法的理解就有问题。见此情景，板崎良也坐不住了。从入学大比的表现来看，张川还是更适合武道。魔法太依赖技能品质了，但武技更看重属性与技巧，这条路他能走得更远。3位院长齐齐起身，争得不可开交。黎路遥见想要的效果已经达到，便也笑着起身说道：“3位院长，先停一停。很感谢你们这么看好张川。既然如此，那为什么不搁置争议，共同开发？你们3个都收他为徒不就行了？”一听这话，争执中的院长同时一愣，共同开发？没开玩笑吧？那怎么行？3位院长异口同声道。无论是大汉还是阴府，都受到过龙域的夫子文化影响，对于师承礼仪极为看重。一个徒弟拜3个师傅，这算什么？不可，太乱来了。燕修连连摇头，朴智贤和板崎良也是面露不悦之色。对于他们来说，黎路遥的要求有些突破底线了。作为院长，他们有义务为学院招收强大的新生。作为各自领域的专家，他们更希望将天骄招收于门下，这样不光能将理念传承下去，也能为自己在所属领域中赢得更多的威望与能量。虽然外界都在抨击这种门阀主义，但架不住人都有私心，谁不想将资源与人才掌握在自己手中？事实上，很多工会与家族就是通过师徒关系建立的，他们一步步发展到今天，已经形成一股不可小觑的力量。然而，黎路遥正打算拿着门阀主义做文章，只见他端起酒杯一饮而尽，随后正色说道：“我能理解3位院长的顾虑，在夫子文化圈中，尊师之道固然重要，但请回顾一下，我们创立联合学府的初衷是什么？”听到这，3位院长的神色均是一变。东周联合学府的创立初衷，他们自然知道。在进入复兴时代以来，人类世界重归于安宁，虽也有魔物入侵的威胁，但规模都在可控的范围内。在这30年间，人类都在休生养息，各种工会与家族也如雨后春笋般冒了出来。他们通过传帮带的方式，培养了许多优秀的职业者。从短期来看，人类的力量确实变强了，但从长期来看，人类的危机却更大了。师徒情谊、宗族观念、资本运作，这些都导致了门阀主义盛行，大量的资源被垄断在一小撮人手中。职业者虽数量众多，但贫富差距极其恐怖。正常成长出来的职业者，在头部工会与家族的眼中，连蝼蚁都不如。整个世界格局已呈现出了头重脚轻的态势。真正爆发危机时，这千千万万的底层职业者只能充当炮灰。朴智贤所在的大汉更是形成了一伐治国的可笑格局。人类之所以能走出末日与开荒2个时代，靠的就是将资源信息共享，团结一致的去摸索与开发。而现在，大家又在占山为王，走回头路了。东周联合学府的创立初衷，就是集各国力量，打破门阀垄断的格局。3位院长来到学府任职的初衷也是如此。抵抗魔物是全人类的事情，而不是某个门阀、某种职业的事情。希望3位院长能考虑一下，是尊师之道重要，还是培养出一个突破职业桎梏、全职业精通的强者重要？说到这里，黎路遥缓缓坐下，他看了一眼身边的张川，示意他表示。张川也早已准备好了说辞，起身说道：“3位院长请放心，武道、魔法、战术，这些在我身上不仅不冲突，反而能相融。你们的衣钵在我这只会更加耀眼。”听到这话，3位院长都同时望向了张川，那是一双闪烁着星辰之光的眼眸，神色坚定而又自信，其中似乎暗藏着人类未来的航标。一阵沉默后，燕修突然仰头大笑起来，豪迈道：“好，这2个老家伙总说我的战术是奇技淫巧，你得让他们看看不动脑子的战斗是多么愚蠢。”见燕修率先表态，板崎良也对朴智贤说道：“黎部长说的没错，魔武战技没有发展起来，很可能因为我们2家的理念存在矛盾。我想在张川身上看看，武道之路上魔法究竟会绽放怎样的光彩。”
听到这话的朴智贤有些惊讶，他还是第一次见板崎良对自己这么客气，有些不好意思的点了点头，说道：“那个，有些魔法威力不足，但消耗很少，的确可以考虑用武技弥补。张川这一点就做得很好，我们可以以他作为容器，将各自的理念融合。”三位院长相视一笑，敬冰释前嫌。他们同时拿起了酒杯，对张川说道：“那就以酒代茶，行个拜师礼吧。”见此，张川赶忙起身作揖行礼，而后连干3杯白酒，结束了这场修罗场。一旁的黎露遥望着其身影，也是露出了欣慰的笑容。此行不仅搞定了3个老学究，还将让他们之间的关系缓和不少。这种事情，恐怕只有这位五指散人才能做到。在之后轻松的氛围里，燕修又迫不及待地拿出了自己的见面礼。这是一本法师类职业的前置技能书，其稀有程度令朴智贤都大为震惊。时空间回溯1级，使用后可让自身回到2秒之前的存在，冷却时间10分钟。这是隐藏职业隐秘法师的前置技能。这个职业曾在开荒时代大放异彩，后在复兴时代的初期突然销声匿迹。那些隐秘法师就像人间蒸发般消失于一夜之间，这其中就有朴智贤的老师。为此，他还专门研究过这个职业，但没有找到任何线索。关于隐秘法师的一切人与事，就像是被刻意抹去了一般，不留任何痕迹。叶修，你在哪搞的这个技能？朴智贤双眼放光，口齿都有些不利索了。这个可不能说，除非你拿点什么来交换。燕修老神在道。朴智贤两眼一瞪，骂道：“西巴，我女儿还那么年轻。”燕修都给气笑了，滚滚滚！我提了你女儿吗？此时的张川也是心中暗自震惊，这技能可真不是一般的强，身体回到2秒前的存在，包括状态与位置，这不仅能躲避致命攻击，还能将致命伤瞬间豁免，在战斗时更能发起出其不意的进攻，太强了！隐秘法师要没有消失，应该就是最强法师吧？想到这，张川不禁对这个隐藏职业起了好奇心，有机会一定要好好了解一番。就在这时，板崎良也不甘示弱地拿出了自己的礼物，正是他之前说过的炼体药剂。这3瓶炼体药剂先给你测试下效果，每个人的体质不一样，适合的炼体药剂也不同。以后我每个月都会给你药剂，帮助你弥补因不转职而亏下的属性点。听到这话，张川心中一暖。板崎良虽是阴府人，但在龙域的口碑很不错，他连五指散人的软肋都帮自己考虑好了，的确不失为一个好老师。随后2位院长都望向了朴智贤，想看看这个铁公鸡会准备什么见面礼。谁知他却并没有任何表示，只是凑到张川的耳边报了一串数字，随后说道：“这是我女儿的私密社交账号，你记一下。”由于第2天还有课程，饭局并没有拖到太晚。被黎路遥送回酒店后，张川舒舒服服地洗了个澡，随后便躺在床上铺排起接下来的计划。拜师3位院长之后，张川算是拿到了3重保障，资源、技能、装备，这些东西在短时间内肯定不缺。现在就是要进行更多的实战，将所获得的新技能给磨练成熟。板崎良给的炼体药剂使用起来也有所讲究，在身体达到最佳状态时使用，才能达到最好的效果。如果自身状态不行，使用药剂还可能出现扣减属性的情况，就比如现在微醺状态是万万不能冒险的。对此，张川也给自己列出了每日计划：1. 长跑5公里；2. 俯卧撑100个；3. 蛙跳100个；4. 仰卧起坐200个。根据情况还会加入更多项目，以此来保证身体状况一直处于最佳状态。除了这些以外，升级进度也要加快了。自身等级决定了秘境难度，越难的秘境收益也就越大。以他现在18级的等级来看，能够进入的秘境并不算多，难度也就是普普通通。这样的秘境只适合淘金者，完全满足不了热衷于挑战的张川。而且他还挂着一个21级的隐藏任务没做，那可是魔神任务，听名字就知道是一件好差事。除此之外，自己的专属装备孤勇者的披风也会再升到20级后提品质。综合这些，张川发现自己最需要的还是经验值。不过据说学府在新生入学3个月后才会开放秘境，估计是要等理论充足之后才会进行实战训练。不知道燕修院长说的秘境权限是不是指这个？明天就去问问吧。想着想着，张川感觉眼皮沉重了起来。入学大比后的第1天，尘埃落定，学府也正式开启了大1的课程。张川的第1堂课便是由燕修院长主持的公开课，讲的是关于东洲岛的地理与历史，就有点类似游戏新篇章的开场白一样。对于这堂课，绝大多数的新生都很感兴趣。东洲岛以东的大海上存在着诸多秘境裂缝，这可是一股极具价值的资源。光是围绕这片海域，英府、大汉2国就打过不下20场局部战争，最后在龙域的强势介入下，双方握手言和，一同在此建立了联合学府。据说高年级的学生说，燕修院长在讲解东洲海域的地理时，还会分析发生在这里的局部战争，这可是网络上查不到的内容。对此，大家自然是兴趣盎然。当然，就算是不感兴趣，也得咬着牙听完。一节公开课200学分呢，在学府可是能换一瓶初级治愈药水，不刷白不刷啊！而且不少人来此还有别的目的。喂，看，他来了！哈哈，我就知道公开课他肯定会来，这就是川神呀！真人似乎更帅一点。张川一进入阶梯教室，其中的学生们便窃窃私语起来。今天的他只穿了一件 T 恤，虽是休闲装扮，骨子里的英武气质却不减半分。只见他面带微笑，频频对人礼貌示意，自信且阳光。
强大且谦和，这就是大家对张川的印象。他不会故作冷漠来树立强者人设，这不禁让大家觉得川神的格调反而要比某些霸总要高出很多。而就在张川进入教室不久，教室内又响起了一阵不小的骚动。原来是入学大比的第2名织田信子来了。他不是进了魔法学院了吗？这时候应该去普院长的公开课吧？对啊，怎么来听战术学院的课了？太不给面子了吧！玉米普已哭晕在厕所。就在新生们议论纷纷时，织田信子却双目一亮，好似发现了什么。只见他快步走到了张川身旁，开口问道：“你好，我叫织田信子，周末有空吗？”此话一出，周围顿时安静了下来。1秒后，又是一阵潮水般的窃窃私语。哇，什么情况？这就约起来了吗？英府的女孩子胆子都这么大，可恶啊！我还想准备再进攻呢。要么说别人是强者呢，先下手为强。学生们皆是看热闹般的望向了张川，有的人已经掏出了手机。然而张川却是认真思索了片刻，说道：“周末呀，没有。那下个周末呢？”织田信子追问道。张川抬头想了想，再看吧，拒绝的丝滑流畅。不愧是你，孤勇者。果然，强者只在乎拔剑的速度。散了吧，集美们，白富美都败下阵来了，我们也没希望了。那可不一定，说不定川神就喜欢本土的呢。张川的回答再次震惊了同学们，感叹如此钢铁意志，他不强谁强？然而众人不知道的是，张川早就洞察了织田信子什么意思。从他那炙热的眼神中可以看出，这阴府妞是并不是想泡自己，而是来发起挑战的。不过张川对 PVP 可没有兴趣，除非是触发了系统的支线任务，又或者是杨月那般在自己头上动土。被拒绝的织田信子还不放弃，想要继续追问。可在这时，燕修院长已经走了进来，教室内立刻安静无声，织田信子也只能作罢，挑了一个角落的位置坐了下来。课程开始后，织田信子便陷入了走神、归神再走神的循环中。这倒不是因为燕修讲课的水平不行，而是他无法将注意力从张川身上挪开，即便能挪开一会儿，脑海中也会立刻闪过他在秘境中鹦鹉表现。昨晚织田信子一晚没睡，他反复地质问自己，为什么会输给一个天赋只有 C 级的人？要知道自己可是持有双 S 级天赋，是人们口中的神选者，在这样的先天条件下都不能碾压普通人，那只能证明自己实在太菜了。一时间，织田信子竟开始怀疑起了自己的能力。辗转反侧间，张川的身影不断闪现，感觉都要成为心魔了。思前想后，织田信子还是决定要找张川单独比试一次。赢了，解除心魔，继续修行；输了，就承认自己菜，再认真的找问题。因此，对织田信子来说，挑战张川就是他在学府第一个要办的事情。所以，他今天才会驳了普院长的面子，专程来燕修的公开课上碰张川。正当织田信子再次走神时，心中却涌起一阵莫名恐惧感。恐惧？织田信子微微一愣，这股恐惧感来自于式神，他似乎在提醒自己有危险。黑神丸，你怎么了？织田信子赶忙在心中询问道。他的式神从来没有生出过恐惧的情绪。片刻后，一道非人的声音便在其心中响起：主公，我在那个男人身上感受到了一股非常可怕的力量。可怕的力量？织田信子偷偷朝张川望去，自己的式神可是有30级魔物的实力，怎么会对一个18级的职业者感到恐惧？这个股可怕的力量到底是什么？正想到这，前方的张川竟缓缓回过了头，顿时心中的恐惧感如浪潮般涌起。织田信子只感觉自己被什么东西俯瞰着，全身心都笼罩在了一股压迫感之下。恍惚之间，他似乎看到一个巨大的虚影也在缓缓转身。这是什么？不对劲，这个人不太对劲。织田信子额头上渗出汗珠，感觉自己的心魔又加重了不少。课堂上，燕修院长徐徐而谈，妙语连珠，对东周海域所发生的局部战争做了十分生动的描述与分析。龙域的新生们听得皆是津津有味，而英府、大汉等国的学生们却是一脸尴尬。在那些局部战争中，两国均未占到便宜，反而是让旁观者渔翁得利了。相比这些新秘往事，张川更在意课程的后半部分，那就是东周海域的秘境分布情况。在开荒时代，东周海域上刷出上百道秘境裂缝，其中彻底展开的就有20余道。好在这些裂缝都刷在了岛屿之上，其中大部分的魔物都无法穿越海洋，只能盘踞于海岛之上，否则的话，距离最近的3国都要遭殃。在进入复兴时代后，人类拥有了对魔物发起反击的能力，东周海域上的魔瑶也成为了资源点，这也是东海战争爆发的原因。现在这些资源点已经处在了3国的理之下，其共同建立的联合学府也对一部分资源点享有开发权。学府的学生可在其中升级，并获取魔矿、材料、装备等等资源。秘境会在3个月后对你们开放，这段时间你们要好好提升技巧，补足知识。在这里可不会有老师带你们升级。燕修一脸严肃地告诫道。为了保护未来的火苗，中学生们都是由老师带着升级，所获得的经验可以说是微乎其微。这都是因为神域的机制不同于其他游戏，在击杀魔物后并不能直接获得经验值，而是要神域意志对战斗进行评估后，根据评分派发经验。例如东关岭一战，张川连斩上百魔物，但却没有任何经验进账，直到击杀柴狗人首领进入脱战状态后，神域意志才开始对整场战斗进行评估，下发经验。有这一机制的存在，
人类很难快速的培养职业者，比如靠老手带新手迅速升级，又或者是一群人战斗，一个人抖脚分经验，这种事情神域一直都不认可。若被判定在战斗中划水的话，就只能获得微薄的经验，甚至是没有经验。这也是中学生升级非常缓慢的原因，前面15级需要整整3年才能升到。当然，也有国家会让中学生们自己练级，但这却导致其中学的死亡率高达 70%， 也不知道那是学校还是集中营。升到学府后，学生自然要开始独当一面了。他们可以自由组队，在学府指定的秘境中练级，所获得的装备、材料、道具等等都归自身所有，还能接取学府发布的任务，在升级的同时赚取学分。当然，这差事也伴随着危险，每年死在秘境中的学生不在少数。只能说，面对死亡是职业者的必修课吧。终于可以进入真正的秘境了。以前跟在老师后面练级，最多步步到，别提多憋屈了。还要等3个月，我已经迫不及待了呀！新生们听到这里，个个皆是摩拳擦掌。他们虽然在测试秘境中历练过，但却没有任何奖励。现在终于能自己打装备、打材料了，也算是成为了独当一面的职业者。在课程结束前，燕修让助理老师下发了秘境资料，要求大家回去仔细研读，尽早确定自己要挑战的秘境，而后用接下来3个月的时间做好筹备工作。上午的课程结束后，张川便拖着行李箱来到了1001号别墅前。这是一栋极具现代感的豪华别墅，别墅分为3层，自带地下室和车库，其中设施之奢华，似乎是专门富人打造。泳池、健身房、娱乐厅一应俱全，门口还有着环绕着塑胶跑道的运动空间，其占地面积比他在昌谷的别墅还要大上不少。然而，最难能可贵的还要数他的视野。别墅坐落在山顶之上，站在天台向西南远眺，可将蓝天大海收于眼底；而在视野下方，则是其他新生的别墅，站在高处俯瞰，颇有一览众山小的气势。难怪有钱人喜欢住高处，就是享受把人踩在脚下的感觉吗？高处不胜寒啊！张川耸了耸肩，转身就要离开天台。就在这时，他突然有了一种如芒在背的感觉，谁在暗中窥探我？张川猛地回头扫视，目光停留在了别墅的东北方向，那里也有着一座高地，其上坐落了不少豪宅。这应该是高年级的别墅区，与张川所处的位置可遥想对望。只见远方山顶的别墅天台上，正立在一个身着浴袍的男子。张川猜的没错的话，这应该就是令自己如芒在背的源头，应该是对我施展了具有威慑效果的技能。张川回望过去，那如芒在背的感觉依旧存在，能越过这么远的距离施展技能，其实力可想而知。而且他与张川一样，都是住在山顶别墅，这足以证明此人也是年级第一的存在。瞅啥？是想给我个下马威吗？张川深吸了口气，默默施展了2位一体，精神力当即提升到了370点。随后，那针刺般的感觉便缓缓消失，对方施展的威慑技能失效了。就这，精神不破400，还敢瞅我？这才刚刚入住，邻居就开始威慑自己了。对于如此不礼貌的举动，张川也不惯着，他下巴微抬，对着远处男子做了抠眼珠的手势，以示警告。他竟然破了我的术！3001号别墅天台上，面容俊秀的织田信奈眉头紧锁。就在刚才，他对今年的头号新生施展了阴阳师的技能，此技能名为鬼眼，可对精神力低于自身的人持续施加威慑效果，令其4维属性下降 40%。然而，他的鬼眼在对方身上竟持续了30秒不到，便被破解了。看来是有驱散负面效果的道具。龙玉清点的孤勇者果然不简单。织田信奈冷哼了一声，拂袖转身。眼前的那座别墅本该是属于妹妹的，在入学大比前，他还想着每天都可在天台上遥望妹妹，那是何等的幸福。可现在却只能与这个叫张川人大眼瞪小眼。想到这，织田信奈更是暗暗握拳，又回望了一眼远处的1年级别墅区，这个角度看不到妹妹的2号别墅。岂可休！张川，我一定会让你搬出去的。对于高年级学长的关注，张川也没有多想。在入学大比后，他不光获得了丰富的奖励，心态也比以前更加自信了。50级的精英级魔物他都能过上一招，面对象牙塔中的学生就更不必惧怕了。从天台上下来后，他立刻投入了进军秘境的筹备中。通过燕修下发的秘境资料，张川对比出了3个比较适合自己的秘境，分别是独立秘境巨魔巢穴等级18至24级，开放秘境赤岩石林等级16至22级，开放秘境腐败之地等级18至24级。开放秘境是指固定存在的秘境，不同组队的职业者可随时进出，相当于一个开放的游戏地图。独立秘境则是需要贡献祭品开启，且开启后只有同一组队的人才能进入，相当于是平行世界的副本。之前的测试秘境就属于独立秘境的一种。巨魔巢穴所需要的祭品为哥布林百夫长的心脏，这需要回过头去打低等级的秘境或者花学分去购买。张川觉得没太大必要，便列为了2级方案。赤岩石林这个秘境倒是简单，但需要随身携带清凉药剂，这就要涉及一笔成本了，也不是非常完美。最后的腐败之地则是被学生们评价为狗都不去的地方，原因有2个。其一，这秘境中的环境极其恶劣，遍地都是腐烂的尸体，四处皆是挤满蛆虫的沼泽，可谓是臭气熏天，令人作呕。其二，在进入该秘境后，职业者会被施加一种名为尸毒诅咒负面的 buff， 这 buff 不仅会持续降低职业者的4项属性，还会在精神力低于 30% 时将其转化为丧尸。如果没有圣灵之拳来驱散诅咒，没人能在腐败之地中待上半个小时。圣灵之拳又属于终极道具，价格是清凉药剂的10倍，因此
要没有特殊目的，连老师都不推荐去腐败之地练级。然而，这个秘境却像是为张川量身定制的一般。他可是阿努比斯的勇士，这个成就天赋正好能免疫尸毒诅咒。至于环境恶劣，张川根本不在意。他当兵的时候，什么恶劣环境没见过？而且其中的魔物也属于亡灵类，这不被他克制的死死的，狗都不去。我是人，所以我能去。找到目标后，张川的心情好上了许多。开学第一天下午并未安排课程，趁着这个空闲，张川将自己的每日任务给完成了。别墅附带的跑道与健身设施更方便锻炼。做完运动后，张川只感觉自己的每个细胞都活跃了起来，体内一股力量在蠢蠢欲动。可惜纯粹的锻炼不能提升属性，不然所有职业者都要成健身狂魔了。望着镜子中那如猎豹般的身体，张川感觉自己的状态空前良好，果断拿出了一瓶炼体药剂。据板崎院长所说，这东西就要在锻炼之后使用。挥洒完汗水，再焖一瓶炼体药剂，这就是青春。张川复述了一遍板崎良的原话，将淡红色的药剂一饮而尽。哇，是真的苦，这就是苦涩的青春吗？喝下药剂后，张川的五官都扭曲了起来。他也不是没喝过苦口良药，但这药剂刺激的不仅是味觉，感觉就连精神都受到了伤害。就在精神有些恍惚时，张川察觉到了体内的变化，好似全身细胞都沸腾了起来，如饥似渴地吞噬着药性。他忙打开了神域界面，查看起自己属性。前2、3分钟属性都没有任何变化，可在第4分钟时，变化开始了。比区格，力量加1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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 5点力量。第一次喝就获得顶格奖励，看到自己的力量值提升至了125，张川难掩喜色。这可是相当于升了一级啊！药剂0-5的增幅范围，他一上来就是直接拉满。也不知道是运气太好，还是身体被绑，无所谓，爽就完了。哼着小调，张川钻入了浴室，打算冲个凉后再出门一趟。除了昨天获得的时空间回溯，自己还获赠了几本技能书，这需要他到学府的技能中心领取。如果从上空俯瞰，会发现联合学府的建筑格局呈环形布局，技能中心位于圆环中最内侧的区域。这是一座塔楼型建筑，巍峨雄浑，建筑四周还竖立着不少哨所，一队队保卫人员在前广场上列装巡视，气氛极其肃穆。技能中心里存放着各大职业技能，无论是基础前置与通用技能，还是主流职业的高等技能，都能在这里找到。最顶楼的区域甚至还存放着不少传承技能、隐藏前置等，可以说整个学府的核心资源都汇聚于此。据说在这座建筑周围还布置着强大的结界法阵，3转以下的职业者要想强行闯入，只能是灰飞烟灭。张川作为学府的一员，自然是通过了身份认证，在预约之后便可自由进出。但要想进入最顶楼的藏宝阁，还需要得到院长与4大部门的批准。所幸预约和批准张川都有。当进入技能中心一层大厅后，已经能够看到不少学生，他们正使用着大厅内的终端查看着技能的介绍，犹如购物之前先了解商品一般。一名职业装束的女老师见张川到来后，立刻迎了过来。你好，张川同学，3位院长已经和我打好招呼了。你是想先使用终端了解下技能中心，还是想直接去第7层领取技能？先去领取技能吧。张川点头微笑道。就是这么简单的一句对话，却引来了周围人的惊诧目光。我没听错吧？第7层，那可是存放隐藏技能的地方。这家伙什么来头？好像是张川。哦，张川啊，那没事了。哎，不对啊，咱们上届的第1名也没这待遇啊，凭什么他就可以？不知道，你声音小点。聚在一起的学生不禁窃窃私语起来。在他们眼中，技能中心第7层可是禁区，别说学生了，就连许多老师都没权限进去。这张川才进入学府第2天就能去这种地方，这多少是有点离谱吧？从众人惊诧的目光中，张川又一次感受到了3位院长的诚意。看来这些隐藏技能远比自己想的更加贵重，而黎路遥之前所赠送的树藤缠绕，肯定也是被束之高阁的宝物。不知不觉欠下了巨大的人情。想到这，张川不禁深吸了口气。这段时间里，黎路遥对他的帮助极大，可以说要没有他，自己可能就是另一个局面了。虽然他可能是在执行上峰的任务，但张川是个有债必偿的人，有机会还是要好好感谢一下人家。穿过层层关卡，张川在女老师的带领下来到了第7层。这里是一个近乎纯白的空间，没有门窗。宽阔的大厅中竖立着6根半米高的圆形立柱，立柱顶端各放置着一本泛着微光的图册。当张川走进这纯白空间后，才发现那女老师并未跟进来。只见她隔着门槛对张川说道：我的权限还不足以进入这里，院长给你准备的技能书就在立柱上，你需要在此将技能学完，不能带出去。说罢，他便对张川做了一个自辩的手势。张川微微点头，走到了立柱之前。一道全息影像当即跳出，展示了技能信息。从左开始，前2个技能便是板崎良赠送的忍者前置引流分身1级，使用后可瞬间位移5米，并在原地留下一道影子分身。影子分身可模仿本体动作，拥有 30% 伤害，再次使用即可与影子交换身位。冷却时间30秒。风盾笑之刃1级，施展后可将风元素凝聚于利刃之上， 1.5秒内增加武器 30% 伤害， 30% 暴击。冷却时间30秒，还阔矣。张川暗自感叹，风盾的笑之刃是简单粗暴的增伤技能，而引流的分身则要考验操作了，是专属于秀儿的技能。在忍者职业中还存在着诸多流派，
一旦选择了其中一支流派，其他的流派技能便不能学习了。没记错的话，引流的3转为引流之主，风遁的3转为封魔之力，这些都和张川没什么关系。2个技能他都可以学，不冲突。毕竟是无职散人，不存在什么2选1。如果硬要选一个的话，比去格，张川还是喜欢笑之刃。他平生不喜秀，而好一刀999。不过还是要看全职高手的进化情况，说不定这俩技能被提升到 B 级后还会发生质的变化。张川没有多想，直接投入技能点开始学习。随着提升音在耳畔响起，技能书上的微光也逐渐暗淡，变为了无用之物。你已学会分身1级，分身从1级进化为了 B 级。你已学会笑之刃1级，笑之刃从1级进化为了 B 级。学会技能后，张川没有急着去看技能变化，而是将目光投向了另外4本技能书。虚弱 A 级，对目标释放，在3秒内将其4项属性降低 50%， 无法被抗性抵御，无法被解除。冷却时间30分钟。传送 A 级，可以有方单位或物品为坐标进行传送，传送咏唱时间10秒，可被打断，距离限制为50公里。冷却时间1小时。闪现 A 级，可穿越一切障碍，瞬移10米距离。该技能无刃和前摇，可与其他技能同时释放，瞬移后技能的方向与距离都将发生改变。冷却时间1小时。大闪。看到闪现的技能介绍后，张川脑海中立刻浮现出了各种 R 闪画面。在释放技能时使用闪现，不仅能瞬间改变自己的位置，还能改变技能的攻击范围，这可真是出其不意的神技啊！燕修不愧是战术学院的院长，相比技能的威力，他更重视功能性。不错，一个功能性强大的技能，的确是要比那些看似华丽或威猛的技能更加实用。最后一本是朴智贤的吧？怀着激动的心情，张川望向了最后一本技能书。魔法装填 B 级，存储3个 B 级魔法，存储的魔法会形成法球，法球可在自身50米内移动，解锁法球后魔法自动释放。B 级差了一个档次，不过看上去还是很强的。朴智贤给的应该是法师类的传承技能。据张川的理解，这项技能是可以将魔法事先存储在法球中，这样便能让一些有施法前摇的魔法变为瞬发，比如需要生成引力黑洞的魔能坍缩。这么一看，这技能的实用性并不比燕修给的差。除了女儿，朴智贤还是有点东西的嘛。话说他女儿的账号什么来着？完了，我给忘了。张川不禁嗟叹，似乎是错过了一段姻缘。罢了，先看看提升后的技能。仅是黯然1秒，张川便打开了神域界面。在全职高手提升下，2个忍者前置技能已经进化为了 B 级。引流，分身的瞬移距离提升到了10米，留下的影子分身从模仿本体动作进化为了魔法本体技能，本体拥有 50% 的伤害。风遁，笑之刃的增伤效果不变，但暴击概率变为了 100%， 同时在技能结束前还能将凝聚的风元素爆发出去，相当于多了一个2段技能。不得不说，2个本就强大的1级前置更加变态了。当然，这些技能虽然强大，但不熟练掌握恐怕很难发挥出效果，特别是做上限极高的引流分身，不好好磨练下很可能把自己秀死。我现在很膨胀，需要一点点打击。想到这，张川不禁手痒了起来。告别接待自己的老师后，便快步离开了藏宝阁。下一站，训练中心。训练中心位于联合学府的 B 区，也就是第2环内，其建筑形状酷似一个巨型体育场，分为露天和室内2大部分。张川闲庭信步地穿插于室内场馆中，如刘姥姥进大观园般好奇。训练身法的障碍厅，测试力量的重力舱，练习格挡的机关室，一间间功能各异的训练厅如蜂巢般排列，可满足职业者的各种训练需求。不过这些项目张川都不想玩。作为一个6边形战士，针对性单一的训练厅远远满足不了他的需求，要一间间玩下来，那可太浪费时间了。而且他是来试验技能的，需要实战测试。训练中心的实战项目只有2种，一是与老师的召唤物进行实战，相对安全也便宜；二是进入测试秘境实战，需要支付高昂的学分，且具有一定的危险性。张川观摩了一阵召唤物对战，发现召唤物的攻击方式还是过于简单，想要测试出引流分身的施展效果，估计很难。毕竟秀木桩和秀人是2码事，比较之下，还是测试秘境更加适合他。只不过今天所有的测试秘境都没有开放，其原因好像是因为自己触发了隐藏任务，学院正在对这些测试秘境进行检测。哎，要不随便打几个召唤物吧。就在张川有些败兴时，人群中却传出一个声音：开始了，开始了，决斗开始了。此话一出，训练中心便喧闹了起来，学生们纷纷朝着一个方向跑去，似乎对这场决斗十分期待。决斗 PVP。 张川眉头一皱，他记得学府内是禁止打斗的，这人所说的决斗应该是指模拟对战，即在老师的监管与保护下进行的 PVP 切磋。这种切磋多用于解决学生之间的矛盾，比如抢学姐、抢学弟之类的恩恩怨怨，无聊得很。不过来都来了，张川还是打算去观摩一下。这才开学第1天，切磋的人大概率不会是新生，观摩高年级学生的战斗，对自己多少还是有点帮助的。随着人群前进，张川很快便来到了训练中心室外场地。只见一方篮球场大小的擂台前已围满了学生，擂台上2个青年相对而立，巨大的全息荧幕中显示着对战双方的信息。红色方是龙域2年级学生欧阳正英，蓝色方则是英府2年级学生佐川太郎。从全息荧幕的介绍来看，欧阳正英似乎是一位隐藏职业者，道士竟然是隐藏职业，这趟来对了，而且是道士打鬼，有看点。
张川看了看一袭道袍的欧阳正英，又瞟了眼身穿特工服、梳着飞机头的佐川太郎，脸上浮现出了戏谑的笑意。他用胳膊撞了撞身边的龙玉学姐，问道：“这两人是为什么插起啊？是大佐要和道长抢师太吗？”一脸严肃的学姐注意力都在擂台上，听见张川的戏言后，也有些不悦的责备道：“哪来的臭弟弟？别瞎贫嘴！欧阳是在为我们争取圣灵药水的采购权。啥？采购权还要用这种方式争？”张川有些不解。不懂了吧？一看你就是新。学姐见身边小子话多，便转头瞟了他一眼。哎，是老啊不，川神。认出张川的学姐当即捂住了嘴巴，以肉眼可见的速度脸红了起来。不敢当，叫张川就行。张川尴尬的笑了笑。自打成名以来，就有许多人喊他川神。说实话，这称号听着多少有点那啥。为了不让其他人注意到自己，张川压低声音接着问道：“学姐，你刚说的争夺采购权是怎么一回事？”学姐深吸了口气，似乎按耐住了激动的心情，认真解释道：“你可能不知道大试炼的事情吧 ？Ik iota yo， 今年的试炼地选在了枯豪山脉，里面要用到大量驱散诅咒的药水。现在全国都在大肆采购，已经是供不应求了。为了不让药水价格飙升，学府实行了计划采购，但各国的学生数量又不一样，很难分配均匀，所以大家一合计，决定用打擂台的方式来争夺每月的采购指标。学府已经默认了。”听到这，张川不禁自觉惭愧，他还以为是什么烂俗的恩恩怨怨，原来是为了争夺资源发起的切磋。看来是自己草率了。大试炼是什么？张川的确不太清楚，但是枯豪山脉他知道啊，那不就是魔神任务的所在地吗？正当他想仔细问问大试炼的事情，擂台上的对战却开始了。随着一道洪亮的钟声响起，擂台下的众人当即高呼了起来。擂台上本就剑拔弩张的双方也同时展开了行动。梳着飞机头的佐川太郎率先进攻，只见他挥舞着一柄狼牙棒，咆哮向前，使用的正是一转狂战式的无畏冲锋。无畏冲锋是冲锋的升级版，不仅拥有霸体，还能释放出护体风压，在冲锋的过程中能够抵挡远程技能的攻击。面对如此霸道的技能，龙域一方的欧阳正英却是未作躲闪。只见他将食指咬破，抹在了手中的桃木剑上，同时口中念念有词，有点意思。只是看到欧阳正英的施法前摇，张川便已激动了起来。道士是龙域的隐藏职业，这职业只会在道家宗门间传承，就连龙域官方都没有掌握他的转职途径。正当张川激动时，欧阳正英已将桃木剑指向了地面，厉声喝道：“切！”轰轰轰！随着3声轰隆巨响，3具石棺破土而出，依次竖立在了佐川太郎的冲锋路线上。只见那石棺足有3米之高，冰冷厚重，无形中散发着一股阴寒威压。然而，面对如此邪异之物，佐川太郎却未停止冲锋，而是直接朝石棺撞了上去。砰！佐川太郎如一头巨兽般撞碎了第一道石棺，一时间大块的碎石飞溅，扬起了阵阵烟尘。就在这一息之间的变化中，张川察觉到了一丝异样。在石棺破碎的那一瞬，似乎有什么东西飞了出来，好像是一道人类的身影。擂台之上，佐川太郎猪突猛进，厚重的石棺在其面前犹如朽木般粉碎。砰砰，又是连续2声巨响，剩下的2具石棺也被碾碎，完全没有对佐川太郎造成一丝影响。见此，台下的张川不禁啧啧称奇，不愧是职业技能，有点霸道。相比起前置技能，无论是威力还是机制，一转后的职业技能都占据极了大优势。如果没有全职精通这个天赋，五指散人根本不可能战胜一转职业者，而就算是有全职精通，在对上2转职业者时还是会被碾压。若是没有系统辅助的话，恐怕张川最终还是会选择转职，毕竟机制上的差距不是靠努力和技巧能弥补的。换言之，五指散人这条路只有张川能走得通。此刻擂台上已是烟尘滚滚，佐川太郎的身影被吞没其中。张川死死地盯着烟尘，目不转睛。他虽然对无畏冲锋霸道十分惊讶，但更好奇那石棺的作用。从表面上来看，欧阳正英是想以石棺来阻拦佐川太郎，但从结果上看，那真是一点作用都没有。能进入这所学府的人都不傻，欧阳正英肯定不会乱放技能，而且那个从烟尘中闪出的黑影也很是奇怪，看上去可不是什么干净的东西。好，不等尘埃落地，佐川太郎便冲出了烟尘，他的无畏冲锋还在持续，身上的风压已经在烟尘中卷出一个空洞。挥舞巨棒的他，则像是从洞穴中奔出的巨兽，气势汹汹。然而相比之前，佐川太郎的身上已多出了一点东西，那是3条冒着黑气的锁链，正死死缠绕在了他的腰腹上。哗啦哗啦，随着佐川太郎的冲锋，黑色锁链瞬间绷直，他的技能也在这一瞬间停止。马萨卡，无畏冲锋被打断了。Ik iota yo， 他做了什么？为什么能打断霸体技能？一群英府学生见此，当即惊呼了起来。张川对此也是满腹疑问。面对拥有霸体的冲锋，他只知道4种处理方法：一是施加足够磁石的障碍，让其强制停止；二是交位移技能躲闪，这是最安全的方式。当然，如果敏捷够高的话，也能依靠身法躲闪。3是格挡，硬碰硬，原理和施加障碍一样。4是震刀，据说是可以，成功率很低。而欧阳正英的处理方式显然不在这之中，他是怎么做到的？张川望向了佐川太郎身上的锁链，答案应该就在锁链的另一头上，正隐藏在烟雾之中。岂可休！这是什么鬼东西？佐川太郎见技能停止，也是又怒又惊，他奋力挥舞巨棒砸向身后的锁链。然而他的动作看上去却是软绵绵的，
好似没吃饭一般。他的力量被封住了。正当张川不解之时，身旁的学姐却来了这么一句。听到这话，张川更迷糊了，这是什么意思？学姐得意一笑，好似打断无尾冲锋的是自己一般。他抬手指向了缓缓散尽的烟尘，卖关子般说道：“你看那个。”张川朝擂台上望去，只见3个戴着斗笠的黑衣人正立于烟尘中显形，他们的面孔藏在斗笠了的阴影之中，看不真切，手中则各抓着一条冒着黑气的锁链。不等张川开口询问，一旁的学姐便解释了起来：“这是欧阳的秘术技能三尸死士，属于召唤物技能的一种，只要被他们手里的锁链缠住，力量、敏捷和精神就会骤降80%。”原来如此。听到学姐的介绍后，张川恍然大悟，无论是什么级别的技能，都需要属性的支持，在不同属性下，同一技能的威力也会有显著差距。这也是张川能将哥布林百夫长撞翻的原因。如果是力量骤降80%，那这无尾冲锋的威力基本上是归零了。妙啊！力量骤降80%，别说挣脱锁链了，武器都快拿不动了吧？这技能好强，不知道要怎么才能破解。张川在心中赞叹道。正如他所预料的一样，佐川太郎在敲打了2下锁链后，手中巨棒便掉落了下来。他此时的力量值可能连一个中学生都不如。推灭，这是什么写法？佐川太郎愤怒吼道，双手抓住了腰间的锁链。可3项属性骤降80%的他根本不可能挣脱锁链。就在他无能狂怒之时，欧阳正英却是剑指一掐，释放了第2道技能丁乙上清定身。嗡！随着欧阳正英剑指一挥，一道拖着白色火焰的符纸飞出，直直地打在了佐川太郎的胸口。当时他的身体便僵住了一般，连眼皮都不带动一下。还未等众人反应过来，欧阳正英的第3道技能已经准备完成，甲曲子江借火。熊！拖着橙红火焰的符篆飞出，这次是直击佐川太郎的面门。轰！符篆爆裂炸开，周围散落的碎石都被掀飞了起来，足以可见这符篆的威力。而佐川太郎却是立在原地一动不动，好似被钉在了地上一般，只是那象征极道的发型已经不在，头发尽数散乱了下来。帅啊！见到符篆技能的张川双目一亮，又是定身，又是借火，能控能输出，这倒是职业也太全面了吧！不知道前置技能是什么，要能学学就好了。张川正在心里想着，又是一道符篆在佐川太郎脸上炸开，擂台下的阴府学生们都不禁捂住了脸，好似感同身受。那欧阳正英也是毫不含糊，在第2道火符爆炸后，又立刻准备好了第3道，好似要将对方往死里打一般，看得张川是大呼过瘾。然而，随着第3道符篆在佐川脸上爆炸，张川也看出了问题，开口对身旁学姐问道：“这大佐挨了这么次攻击，怎么就只有头发乱了而已？好像这符纸没什么伤害啊。”学姐莞尔一笑，解释道：“看到全息荧幕上的血条了吗？那是护盾的能量值。擂台上的人都佩戴了专用的魔法道具，会在身上形成护盾，这些护盾是根据个人属性计算出来的。一旦护盾被打破，就算是输了。高级。”张川点头赞道，望向了大荧幕，在双方的信息一侧，的确各有着一横红色的血条。此时，欧阳正英的血条还是满的，而佐川太郎的则是快要见底了。看来我们要赢了，这阴府的不良少年多少有点菜啊。张川暗暗笑道，虽然这场战斗的输赢和他没有关系，但看到同胞痛打外敌，还是很过瘾的。突然，佐川太郎那见底的血条猛涨了起来，眨眼的功夫，竟已经回满了。张川猛地一愣，暗道：咋回事？这是被谁奶了吗？全息荧幕中，佐川太郎那刚还要见底的血条突然回满。见此，阴府的学生们皆是一阵欢呼雀跃。佐川桑要展示绝对力量了吗？真是难得呀！我还没有见过佐川桑的第2形态，能把佐川逼到这个份上，荣誉的小子还可以吗？不过他已经没希望了，这个月的采购权是我们阴府的了。此刻，阴府学生的脸上都露出了狂喜之色，他们冲着荣誉学生挥舞拳头，疯狂挑衅道：“喂，赶紧让你们的道士认输吧！这已经不是同级别的战斗了。”是啊，别输得太难看，下一场再努力吧。哈哈，他们已经连输3场了，在我们的绝对实力面前，努力真的有用吗？面对阴府学生的挑衅，荣誉这边的人皆是面色铁青，眼中满是愤怒之色。张川身旁的学姐也是摇头叹息，唉，还是被他开出第2状态了。听到此话的张川双目一亮，问道：“第2状态，不会是异族血脉吧？”学姐重重的点了点头，比去格。佐川是个异类，他在15级的时候就服用了血脉药剂，这也是他能进入东周联合学府的原因。张川深吸了口气，那还真是个怪物。在星纪元中，人的一生共有3道龙门，越过1道便有机会飞黄腾达，越过2道即能晋升强者行列，越过3道当是举世瞩目的巅峰存在。这3道龙门分别为觉醒天赋、觉醒血脉、觉醒天命。类似张川这种只觉醒了 C 级天赋的人，算是在越过第1道龙门后用臀部入水了。不过没关系，还有觉醒血脉这第2道龙门，在2转之后，职业者可以服用血脉药剂获得异族血脉，一旦成功觉醒，将会获得一个名为先祖觉醒的变身技能。开启这个技能后，职业者的面貌将呈现出异族特点，比如血族的尖牙、精灵族的尖耳、兽族的兽耳等等。同时，他们的属性也会得到大幅度提升，并开启与血脉匹配的各种能力。总之，实力会得到一个质的飞跃。这就是为什么部分觉醒了1级天赋的职业者会执着于升到30级，他们就是为了看看自己能不能觉醒血脉。如若不能，再另寻出路也不算太迟。不过，
血脉药剂的价格极其昂贵，如果没有家族或势力的帮衬，单凭自己的力量是很难入手的。由此可见，这个佐川太郎的背景也不小。只是15级就喝血脉药剂，他就不怕变成怪物吗？张川望着台上的佐川太郎，喃喃自语。通常情况来说，服用觉醒药剂的最佳等级在30级，如果早于或晚于这个指标，都会有血脉反噬的风险。到那时候，职业者就会彻底的变成魔物或异族，沦为被人类猎杀的对象。他本来就是怪物。学姐听到张川的自语，也暗暗嘟囔了一句。此时的佐川太郎已经呈现出了非人类的特征，他的皮肤变为了蓝灰色，整个身体像吹了气一般膨胀了起来，变得更加的高大威猛，嘴里也翻起了2颗向上卷曲的獠牙，鼻子更比之前大上了许多，并长有不少脓包，真尼玛丑！见到佐川太郎的变化，张川不禁脱口而出：好歹选个外观好看点的种族吧，这变身能力用出来就不怕丧失择偶权吗？哈哈，你小点声！听到张川的吐槽，学姐不禁笑得前仰后合了起来，而台上的佐川太郎似乎也听到了这句话，立刻用布满血丝的双眼瞪了过来。丑啥？确实丑啊！张川努了努嘴，又嘟囔了一句。其他的阴府学生也朝这边看了过来，皆是露出了不善的神情。就在这时，欧阳正英又展开了攻击。只见他一掐剑指，厉声喝道：甲午玉清，破煞！话音刚落，便有一道闪耀着紫色光芒的符篆飞出，直朝巨魔太郎的面门而去。巨魔太郎眼中闪过了一丝鄙夷之色，正对飞来的符篆发出了一声咆哮。好！音浪化为的冲击波汹涌而出，飞行中的符篆应声炸裂，施法者欧阳正英也被这一声咆哮震退了几步。丑归丑，但还挺强。张川见巨魔太郎仅用了一声战吼便化解了攻击，不禁在心中赞叹了起来。战吼本不是什么防御技能，若能震散欧阳正英的符篆，那说明佐川太郎的属性已经高到足以碾压他的程度。哗啦，砰！在震散符篆攻击后，佐川太郎又双手扯着腰间的锁链，随着额头青筋的猛烈暴起，他竟硬生生的将3根冒着黑气的锁链扯断了。挣脱桎梏的他立刻捡起了掉落在地上的狼牙巨棒，而后一个凌空跃起，朝着刚刚站稳的欧阳正英使出了蛮力重击。轰！地面剧烈震动，碎石乱飞。此刻，所有观战的人都感受到了一阵气浪袭来，大家都有些怀疑那血条护盾能不能吸收掉这股伤害。要是不能，可是要出人命的。还好，欧阳正英用位移技能躲过了攻击，但仍旧在躲避的过程中被那四射的碎石击中，身体略微失去了平衡。息内！就在欧阳正英还未站稳时，佐川太郎又是一记拦腰横扫，掀起的尘埃好似奔腾的巨浪。此时的欧阳正英已无位移技能，只能在血条护盾上再叠加一层护体技能。丁乙巨亲护体，砰！欧阳正英的咒诀刚好，巨大的狼牙棒便已砸在了他的腰上。当时，他整个人就如同棒球般飞了出去，直到撞上的围墙才算停下。与此同时，那全息荧幕上的血条也瞬间归零。此刻，全场寂静，大家都像是没反应过来一般。突然，洪亮的钟声响起，只听一位老师用扩音设备宣布道：本次切磋，阴府佐川太郎胜。2秒后，欢呼声便在那群阴府学生中爆发开来。佐川桑，太强了，竟然一击秒杀！哈哈，龙玉想挑战我们，还要过个100年啊！这个月的采购全到手了，距离大试炼还有5个月，留给弱鸡们的时间不多了呀！面对阴府学生的狂欢，龙玉学生皆是怒目而视，每个人都是暗暗握拳，心有不甘。但是输了就是输了，和他们对呛反而有失君子之风。然而这样的隐忍并没有让阴府学生收敛，反而更肆无忌惮地挑衅了起来。怎么看你们样子是很不服气啊？技不如人就要多学习学习，以后见到我们要谦卑，要90度鞠躬，知道吗？听到这些挑衅，一些龙域学生坐不住了，纷纷撸起袖子就喊着要和他们插旗。而在这时，人群中却有一道声音传了出来：在龙域，我们只会对死人90度鞠躬。再说了，跟你们学什么？学怎么丧失择偶权吗？清朗的声音仿佛一把利剑，展开了喧嚣。众人都向声音传来处望去，只见一个俊朗的少年正双手抱胸，满脸的不屑。说话的人正是张川。张川！不少学生惊呼道：入学大比的才刚刚结束1天，对于这个创造了历史最高成绩的新生，大家想不认识都很难。关于他的视频和照片早就布满了相关论坛，加上东关岭一战的影响力，称其一声顶流网红都不为过。龙域的学生们在认出张川时，皆是露出了仰慕的表情。虽然他们已经是2、3年级的学生，但都被这个打出3S 评分的神仙所折服。即便是让现在的他们去参与入学大比，也无法打出这样的成绩。而与龙域的学生相比，阴府学生的表情就很耐人寻味了。他们有的对张川怒目而视，有的是微笑示意，还有的竟露出了畏惧之色。这就是看到他国良将后应有的情绪：敌视、赞赏、恐惧。小子，你很狂啊！一个表情不善的阴府学生从人群中走出，恶狠狠地瞪向了张川。在同一时间，也有2名龙域学生站到了张川面前。在此剑拔弩张的氛围下，身为2年级的学长，自然是要站在学弟面前，哪怕这个学弟的实力可能比自己还强。面对阴府学长的呵斥，张川毫不在意，他转头望向了擂台上的佐川太郎，说道：觉醒血脉这东西就和觉醒天赋一样，是学不来的。靠这种不对称的优势碾压对手，那不是有手都行。此话张川说的十分认真，他自己就比别人多了一个巨大优势。系统，这可是比任何觉醒天赋、血脉都要 embed 的东西，在这种优势下形成碾压都是理所应当。如果因此而洋洋自满、目中无人，
那就是小人得志。所以张川不认为佐川太郎赢得有多漂亮，英府的学生可以炫耀，但没有资格去嘲讽自己的同胞。然而某些英府学生显然不认同张川的话，有天赋自然是高人一等，你就别在这酸了，输了就是输了，别找那么多借口，我就是要嘲讽怎么了？不服你们赢回来啊！驳斥张川的声音一浪高过一浪，就连身旁的学姐也小声劝道：别理他们，小小就是这副德行，下个月我们好好准备，给他们个教训。张川听罢也是点了点头，他出头只是看不惯这帮大佐的嘴脸，没办法，这股意难平是融在血脉里的，很难忍得住，即便是到了另一个世界也是一样。而在这时，擂台上的佐川太郎却扭了扭脖子，开口说道：你就是孤勇者吧？既然你觉得我是靠血脉碾压，那我就不用血脉，你敢不敢和我较量一下？张川眉头微皱，未等开口，一旁的学姐就嘲讽了起来：佐川，你也太不要脸了吧，一个28级的人挑战18级的新生，武士精神如此不堪，需要欺负弱小来找优越感？姐姐，你这么说我可就不乐意了。张川微微扶额，他只是低调，但从没觉得自己弱。佐川，手痒的话我可以和你练练。真是老虎不发威，让我们是橘猫了。敢动张川，你试试看。一旁的龙玉学见此都纷纷站到张川身前，佐川却是往地上啐了口痰，嚣张道：我英府的织田大人也曾以第一新生的身份挑战3年级强者，为什么张川不行？说这么多不过是怯懦而已。还孤勇者勇在哪里了？让我看看。听到佐川的挑衅，学姐立刻对张川说道：别中他的激将法，这是我们2年级的事情，和你无关。我知道。张川点了点头，说道：我对 PVP。 这话还没说完，他的耳边便响起一阵提示音，叮，触发支线任务，击败小日子不好好过的佐川太郎。我对 PVP 也挺感兴趣的。听到系统提示后，张川立刻改口：这不是香不香的问题，系统任务一出 PVP 就有奖励了，他张三爷会放着经验值和属性点不要。而且这大佐属实有点嚣张，虽然不像杨月那般太岁头上动土，但还是值得给个教训的，不然以后谁都来嘲讽一下自己，那日子还要不要过了？听到张川的话，学姐和一旁的龙玉学长们当即瞪大了眼睛，纷纷劝道：你认真的吗？还是不要了吧，虽然你击败了杨月，但恕我直言，他是个菜鸡，跟佐川没法比的。对啊，欧阳在我们之中已经很强了，但还是拿佐川没有办法，你可不能冲动呀。张川见此不禁心中一暖，而后对各位学长作揖道：小弟谢谢各位关心，我有分寸的。这学长学姐们面面相觑，有些犹豫。按常理28级打18级就像爸爸打儿子一样，但是张川这人又不能按常理揣测，毕竟是能在入学大比中打出3S 评价的人，光是这点就已强于佐川口中的织田大人了。他能越级挑战3年级，张川应该也可以。一阵沉默后，学姐第一个开口说道：好，我相信你，谢谢。张川笑了笑，随后对佐川太郎说道：要我跟你切磋也可以，但是你得答应我一个条件，如果我赢了，就算是我们荣誉扳回一分。刚才的战斗算平手，敢不敢赌？听到此话的佐川太郎竟是眉头一皱，认真道：那我可就要全力以赴了，毕竟事关同族利益。张川耸了耸肩：我理解，你可以开启血脉。此话一出，所有人都瞪大了眼睛，不光是英府的学生，就连龙玉的学长们也觉得张川有些拖大了。佐川太郎强就强在了他的巨魔血脉上，一旦开启，不仅是属性会大幅度增加，同时还会获得巨魔的快速再生能力，再生远强于自愈，白骨生肉不在话下。这种能力被血条护盾计算后，相当于站在血池里打架了。如果无法给到其致命一击，佐川的血条就会迅速回满，毫无办法。因此在场的人无不诧异地望向了张川。擂台上的佐川太郎也放声大笑了起来：哈哈，你还真以为你能赢？能赢本大爷，采购权直接给你们又怎样？擂台之上，张川已穿戴好了自己的全身装备，那修长威武的玄色套装是由江右防卫厅赠送的，为绿色品质，其部件包括胸甲、肩甲、腿甲，总共增加25点体力，并有着快速自愈的被动效果。虽然不及再生类技能的白骨生肉，但也是算是人人必备的保命装了。从这足以看出防卫厅对张川安全的重视，只不过他到现在还未触发过一次被动。除了这套绿屏甲胄，防卫厅还给了2件首饰，分别为戒指与项链，总共增加30点精神力，拥有可相互叠加的魔力回复被动。因为要佩戴生成血条护盾的魔法道具，张川把项链给替换了下来，精神力少了15点，魔力恢复慢了10%，这也无所谓。算上魔武手套与双骄的加成，张川目前的总属性已高达775点，必定远胜于佐川太郎。虽然洞察术无法在同类之间生效，但张川也能通过等级和装备大概计算出对方的属性。iota u 佐川太郎的等级在28级，撇开炼体药剂不谈，其基础属性应该只有194点，算上一身绿装与武器，可能会飙升到400左右，但这仍然只是张川的近50%，就算有血脉增幅，也不可能反超，能做到势均力敌，已属不错了。好好的小日子不过，非要招惹挂壁，连系统都看不下去了。望着已经穿戴好装备的佐川太郎，张川暗暗笑道：那家伙已是一身荒野套装，从外观上来看，就像是个野蛮人一般。对于这套装备，张川也有一定了解，抗毒、回血，增加大量体质。这家伙虽然是个狂战，但堆的却是体质，正常人不会这么干，他应该是有以体质为核心的技能。仅是一眼，张川便猜到了对手的底牌。
这都要归功于平日的学习。哪怕在这以武为尊的奇幻世界，知识依旧是力量，只不过换了种形式而已。当，随着一阵洪亮的钟声响起，佐川太郎直接开启了巨魔血脉，在生生非人类的嘶吼中，他的体貌立刻呈现出了巨魔的特征，越变越丑，逐渐丧失择偶权。与此同时，张川也感受到了一丝压迫感，敏锐的战斗直觉告诉他，佐川此时的4项属性已经与自己旗鼓相当，血脉之力的增幅竟可以达到 80% 以上。看来我也有必要弄个血脉了。精灵好呢，还是血族好？正当张川思考哪种血脉颜值高时，佐川太郎已经施展无畏冲锋狂奔而来。这一次张川没有选择硬碰硬，而是脚下生风，急速向左滑出了5米。冲锋中的佐川太郎咧嘴一笑，当即又打方向盘，朝着移动中的张川冲去。擂台下的音府学生们见此都是戏谑摇头，这么快就把滑步教了？不知道冲锋能调整方向吗？我看是急了吧，这操作有点变形了。毕竟面对高出自己10级的对手，压力肯定爆棚。音府学生的言语虽然戏谑，但说的并没有问题。用位移闪避冲锋没错，但最好是卡在技能快要结束时再闪躲，不给对方调整方向的机会。张川此举算是个错误示范了，但是这仅针对于位移技能少的职业者，而张川的位移技能已多到可以在死亡的边缘反复横跳的地步。只见佐川太郎才刚刚调整好冲锋方向，张川却又是一个转身向右滑出了5米，2连滑步。哈哈，我就猜他的滑步不简单。全职精通下，所有技能都变得不一样了。龙域学生见此均是松了口气，果然张川怎么可能操作变形呢？他只是想溜一溜佐川太郎罢了。不过这溜的会不会太早了点？大家心中的疑问刚起，佐川便再次左打方向盘，走出了蛇形路径。作为一个优秀的狂战，在冲锋过程中至少要能够调整2次方向。武斗学院的第一狂战灵剑霜甚至能做到4次调整，一个冲锋几乎能将对手所有的小位一技能逼出，这就是强者与普通人的差距。佐川太郎能够调整到2次，已经是个合格的狂战了。但光是合格的话，可不是张川的对手。当佐川第2次调整方向时，张川也第3次改变了身位。我去，3连滑步！擂台下，一个双枪职业的学长惊呼了起来。双枪客是个又皮又秀的职业，靠着小位移技能游走于阎王的五指之间，用好了就是我于杀戮中绽放，用拉胯了就是我下次再也不敢了。而像张川这般的3连滑步，就是双枪客真正的核心技能，是秀起来的关键。只可惜要到2转后才能学习，因此双枪职业的学生在见到3连滑步时都露出了眼馋的目光。他才18级啊，就有3连滑步了，这人不玩双枪真的可惜了。正当秀儿们感叹张川没有加入时，佐川太郎的无畏冲锋已经停止。只见他满脸铁青，显然是又羞又怒。张川明明可以靠3连滑步直接躲避他的冲击，却硬是左右左的将他戏耍了一番，当着这么多人的面，脸都丢光了呀！岂可羞！你以为你很秀吗？佐川太郎愤怒大吼，挥舞狼牙棒便是来了一记横扫，与刚刚击败欧阳正英的招式完全一样，好猛！面对横扫来的狼牙棒，张川微微一愣。刚才在擂台之下，他已经发现这横扫的伤害有些超标了，现在身临其境，更是能体会到其中磅礴的力量。而且这一招中还裹挟着铺天盖地的威势，好似一股由上自下的风压，让人无法动弹。一战狂战的职业技能里没有这招，这绝对是某种隐藏技能。张川暗暗想到，佐川的属性点都加到体质上面，以他的力量不可能打出这种攻击。由此可见，这横扫是计算其自身体质的，是一种自己未见过的隐藏技能，不能震刀了。面对未知，张川也不敢拖大。此时最好的处理方式就是用技能躲闪。正好来试一试刚才获得的引流分身。糟了，这一招张川接不住，他是散人，应该有位移技能吧？擂台之下，龙域的2年级学生们都将心揪了起来。作为同年级竞争的对手，他们对于佐川太郎的实力还是有些了解的。撇开提前觉醒的血脉不谈，他的觉醒天赋也不算差。B 级觉醒天赋，身强力壮，力量值永久锁定为体力的 35%。有这种赖皮的天赋在手，佐川能在保证输出的情况下让自己肉到令人绝望。除此之外，他还有着一项传承技能，此技能名为热血狂涌，能将自己血气注入其他技能中，增加伤害。因此他的攻击看似力量感爆棚，但伤害却是按体质计算的。据某位学长的推算，应该是没有1点体质便可增加 0.5% 的伤害，至于有没有上限还不太清楚。以佐川现在等级和装备来说，他的体质应该已经堆砌到了200点以上，再加上巨魔血脉的增幅，估计达到了380点。这意味着佐川的每一次攻击都有着接近 200% 的伤害加成。这种级别的伤害，别说是18级的张川了，就连2转职业都接不下来。然而面对着开山碎石的一击，张川却站在原地做出了格挡动作。见此，佐川太郎不禁双目通红，暴怒如疯魔。依托血脉和传承技能，他不知打败了多少对手，除了织田信奈，他没有惧怕过任何人。而这个龙域的新生竟敢让自己开启血脉，龙域的小丑，你以为自己接下能这一击吗？你以为你能和织田大人相比吗？佐川太郎放声嘶吼，用尽全身力气将狼牙棒朝张川挥舞而去。呼！巨棒穿过了张川手上的长枪，穿过他的腰腹，就像是击中了空气一般，只是掀起了一阵气浪。幻影！佐川目光一凛，顺着巨棒的力道回旋转身，横扫的范围当即增加了180度。
当余光看到身后之人的身影后，佐川太郎脸上的笑容愈发的疯狂。果然，张川已经闪至他的后方。雕虫小技！佐川太郎冷哼一声，继续奋力挥棒朝张川砸去。然而这一次，狼牙棒还是穿过了张川的身体，没有击中任何东西。对此，佐川太郎丝毫不感到意外，而是露出了暴虐的笑容。我知道你能交换身位，引流忍者吗？我揍过！大笑之余，他又继续扭转身体，将巨棒的打击范围又扩大到了360度。擂台下的学生见此，不禁倒吸了口凉气。横扫直接转为回旋斩，这就离谱了。这不奇怪，佐川的战斗技艺在学府中算上流了。无缝衔接武技需要长期的练习，撇开血脉不谈，他也是个努力型天才。赞同，不得不承认，这是个不可小觑的对手。几个武斗学院的同学发出了由衷的赞叹。武技与魔法一样，虽有品质上的强弱之分，但也极其考验使用者的技艺。这需要长期的练习，不是仅靠天赋和血脉就能拿捏的。佐川太郎的排名之所以靠前，并不完全依赖自己的先天条件，这就是联合学府的天骄。每个人都是天才，每个人都在努力。像杨月那般沉沦声色犬马的人，不用1个学期就会遭到淘汰。擂台之上，巨大的狼牙棒已舞成了一道漩涡。随着回旋斩的施展，佐川太郎再次看到了张川的身影。2次移形换位后，他还站在最初的位置，正挥舞长枪，似乎要施展升龙挑。见此，佐川太郎的笑容已经变态，真就酷似一头被施加了嗜血狂暴的巨魔。还想反击？有我快吗？本垒打！西内！佐川太郎嘶吼着，准备将张川像棒球一般的击飞。然而，张川那挥舞长枪的身影却再次消失在了原地。什么鬼？他为什么能在施展技能时位移？佐川太郎猛地一怔，眼中满是不可置信的神色。轰！狼牙棒掠过地面，砸出了一道犬牙交错的沟壑。烟尘之中，佐川太郎刚想寻找张川的身影，便感觉到裆部传来了一股巨力，顿时他的身体失去了重心，竟整个浮空了起来。为什么？佐川太郎心中一凛，他知道自己被升龙挑从后方击飞了，但是张川的升龙挑不是在自己面前释放的吗？为什么会从身后击中自己？此刻，不光佐川太郎是摸不着头脑，就连旁观的学生们也是惊呼连连。他们所看到的与佐川感知的一样，张川明明是面对佐川使出的技能，然而下一瞬，他的身影就出现在了佐川的后方，其正在施展中的升龙挑也没有被打断，比去格。前面2次位移应该是引流的影子交换，但这次又是什么鬼？怎么连前摇都没有？关键是位移的同时还能让技能改变方向，这是怎么做到的？别说擂台下的学生们万分震惊，就连擂台上的张川也被自己帅到了。在短短1秒不到的时间里，自己竟完成了3次身形换位。第一次是引流分身的一段位移，第2次是影子交换后的2段位移，第3次则是在施展升龙挑后释放的闪现。这速度，除非是有高速摄像机，否则逐帧观看都无法分析出来。而且在闪现施展之后，释放在前的升龙挑也发生了位置与方向的变化，瞬息之间从正面攻击变为了背后偷袭。这样的技巧若没有超高的敏捷，根本就不可能反应得过来，哪怕是张川自己都觉得有些难以把握。还好自己身体与大脑的延迟并不算高，这套绝活算是成功耍出来了。不过技能到这里还没试完呢。蹭！双交长银，长枪切换，为了短剑。风遁，笑之刃。随着技能的施展，短剑上立刻覆盖上一层淡淡白光，那是高速流转、削铁如泥的风雪。在感受到这锋锐的气息之后，张川双脚猛地一蹬地面，跃到了佐川太郎的上方，使出了浮空连斩。这一幕令在场的学生多少有些眼熟。入学大比中，张川就是用这个技能终结了哥布林百夫长。而与上次不同的是，佐川太郎比哥布林百夫长肉上了不少，而张川的浮空连斩更是可以刀刀暴击。蹭蹭蹭，剑光在半空中连续闪耀，发出了疾风尖锐的嗡鸣声。全息荧幕上，佐川太郎的血条一坨坨的消失，急速见底。擂台之上，剑光四射，风声呼啸，佐川太郎的身躯上不断迸发出了蓝色的辉光，这是血条护盾正在为他抵挡伤害。那辉光将张川的面孔映照得愈发冷峻，此刻他就好似一个没得感情的父亲，正挥舞七匹狼，宣泄着无言的父爱。在第8击打出后，张川再次以身化剑，从佐川太郎的脖颈处疾掠而过。至此，令人眼花缭乱的连斩结束，但还差了一招终结技没有打出。只见落地之后的张川猛地转身挥剑，将短剑之上凝聚的风絮释放而出。风絮脱离剑身后，立刻化为了一股旋风，朝着落下的佐川太郎刮去。轰！佐川太郎那高大的身躯才刚要落地，又被旋风刮起，整个人做出了720度空中转体的高难度动作。结束了。见此，张川暗暗一笑，准备来个潇洒的转身，深藏功与名。但当他下意识望向全息荧幕时，却是瞪大了眼睛。只见佐川太郎的血量虽已见底，但还剩了一丝丝，而且还在一点点的回复。这一套连招下去还没打死，这家伙也太肉了吧！魔能潮汐，张川立刻收起了耍帅的心思，赶忙伸出左手，朝着还在浮空转体的佐川太郎虚空一抓，那高大的身躯再一次被定在了半空。随后，张川又使出了另一个刚学会的技能魔法装填，熊熊熊，3颗冒着炽热火焰的法球在他背后浮现。结！随着张川的一声令下，3个法球同时展开了圆形法阵，法阵中当即射出了3颗拖拽着腾腾烈焰的火球，
朝着被定在半空的佐川太郎飞去。轰轰轰！3声巨响之后，佐川太郎的身躯瞬间被火焰吞没，身上爆发出了一声声好似玻璃破碎的声响，他的护盾被击破了。与此同时，他在全息荧幕上的血条也彻底消失。砰！冒着青烟的身体重重摔落在地，洪亮的钟声同时响起。只听一道声音郑重宣布道：“本场切磋，张川胜。”此刻，在场的众人好似都没有听见老师的播报，皆是目瞪口呆地立在原地，全场鸦雀无声。等到张川装逼似的高举起拳头，龙玉方阵的学生们才掀起了一片欢呼声。牛逼啊，我的川神！这人我觉得不太对劲，强得离谱了。虽然我猜到他会赢，但没想到赢得看都看不清楚。之前和张川站在一起的学姐惊诧道：“他到底做了什么啊？”就见哗哗哗的一下，佐川就没了。他在战斗开始时就已经拿出手机录像了，还以为能录下一场精彩的打斗以及张川英武的身姿。谁成想，这战斗的持续时间只有3秒不到。从视频上看，战斗过程也全是残影。在正切磋现场，能看清战斗过程的，恐怕只有擂台周围负责看场的老师。以他们的眼力，自然知道张川到底做了什么。在这场不足3秒的战斗中，张川总共使用了10个技能。他先是以引流分身的1、2段技能，在180度的横扫的中连续闪避了2次，在释放升龙挑后，又以闪现躲避了秒接横扫的回旋斩。这一次闪现还让升龙条与身位一起变换了方向，挑飞佐川后又紧跟上了浮空连斩，在风遁笑之刃的加持下打出了9次暴击，最后再释放出风絮，造成2次击飞。收尾技能则是一套魔能潮汐和火球术的配合，那3颗瞬发的火球术是事先用魔法装填准备好了的。3秒内打出这么多技能，要是没有等级压制，就连我吃不住这套连招啊！高台之上，一名欧巴老师喃喃叹道，连声音都有些颤抖。而且闪现和魔法装填可是在技能中心的第7层，他怎么会有这种技能？背景不简单呗。我听说张川的档案已经被龙玉部加密了，他的靠山是龙玉官方。另一名龙玉老师压低声音说道。听到这话，欧巴老师就小鼻子小眼起来。哼，你们龙玉就是不坦诚，明明是个天骄，硬要说是天赋是 C 级。你看这像是 C 级天赋吗？你再看看我们大汉，所有天骄的资料都是公开的，从来不骗人。听到这话，龙玉老师笑了。看啥呀看？那不是你们喜欢炫耀吗？我告诉你，张川可不止强在天赋上，就他这套连招，换你不一定打得出来。欧巴老师翻了翻白眼，不废话吗？刺客技能接战士技能，战士技能再接法师技能，这连招除了五指散人，还有第2个人打得出来吗？随后他又望向了擂台之上的张川，恨恨道：“不行，我要去查查他的背景，说不定他是我们大汉人。”龙玉老师耸了耸肩，去吧，到时候要被龙玉部给逮进去了，我会给你送泡菜的。此刻擂台之下的欢呼仍未断绝，同学们虽不知道张川是怎么赢的，但现在也考虑不了那么多了。阴府学生在学府中一直有着碾压般的优势，在和他们的切磋中，龙玉总是输多赢少。可现在张川却越级胖揍了其中的佼佼者，这怎么能不让人心情激动？擂台下，龙玉学生齐声高呼张川的名字，而阴府学生却是面色铁青，眼中惧色难掩。佐川太郎的实力在2年级中排名前30，已经是主别墅区的精英人物了。这样的人竟被张川打得连还手的余地都没有，而且这还是隔着10级的差距对战，要是同等级之下，还不知道是个什么情况。要继续让他成长下去，东周联合学府的排行榜肯定是要洗牌的。现在只能希望有大佬能压一压张川的气焰，否则阴府在排行榜上的席位恐怕是要不保了。另一边，张川的耳畔也响起了系统的提示音：叮，完成支线任务，恭喜你获得了30点自由属性点，恭喜你获得了12点技能点，恭喜你获得了6000经验值，恭喜你获得了 B 级道具终极附魔药水。竟然爆出了道具，不是我违背初心，是系统给的太多了。PVP yes。 张川双目一亮，心中暗暗窃喜，他正好缺少一把3星级的弓箭，佐川太郎就给自己报了一瓶附魔药剂，如此一来可以将防卫听送的弓箭强化一波了。此时擂台下的欢呼声依旧连绵不绝，张川双手抱拳回应着众人的赞誉。而在此时，他却在人群中发现一道熟悉的身影。张川低眉望去，只见擂台之下正有一名身穿和服的长发少女注视着自己。织田杏子。张川眉头一皱，这人上午还想要找我单练，现在该不会是在排队吧？没有好处的话，我可不接单啊。心里虽这样想着，张川也没有避开对方的目光。然而织田杏子在感受到张川的视线后，静低垂下了眼帘，好似在刻意回避与他对视。怎么怂了？见此，张川心中不禁有些患得患失。经过与佐川太郎的这一战，想必已经没有人愿意与自己起舞了。如果是这样的话，那这种小支线不就很难触发了吗？哎，我也想低调啊。张川在心中叹道。就在这时，一旁的佐川太郎却咆哮了起来：岂可休，岂可休！只见他半跪在地上，用拳头猛砸地面。我把药水的采购全葬送了，我要谢罪。说罢，他便不知从哪掏出了把小刀，似要切腹自尽。台下的阴府学生见此，皆是一片惊呼，疯了般的冲上了擂台，将其拦下。佐川桑，不至于啊，不过是算他们扳回了一局，这个月我们还有机会。就是啊，一次切磋而已，就当是发挥失常了。听到几个阴府学生的劝解，张川眉头一皱，上前提醒道：喂喂，不仅仅是扳回了一局吧？他刚刚说了，
赢了的话直接把采购全给我们。啊，这几个阴府学生听罢，皆是一愣。他们刚才处于擂台下，并没有听到佐川说了什么。佐川桑，这是真的吗？佐川太郎紧闭双眼，重重的点了点头。敢说就敢认，我张三爷敬你是条汉子。张川见对方承认，满意的点了点头。这句话本是赞扬，却让佐川太郎绷不住了。别拦着我，我要切腹谢罪。他双手握住小刀，挣扎着想要给自己来个了断。擂台上当即乱成了一片。佐川太郎的力量虽被天赋锁定，但依然比一般人高出不少，几名阴府的学生根本就拉不住他。还好老师一名老师及时出手将其镇住，否则联合学府今天可就要上热搜了。趁此骚乱之时，张川也是赶紧走下了擂台，在众人赞赏的目光下，匆匆离开了训练中心。这群阴府的怪咖，动不动就要死要活的。离开训练中心后，张川长舒了口气。在击败佐川太郎后，他的实力又提升了那么一点点。当前的属性变为了等级18级6842，力量132，敏捷129，体质127，精神127。除了属性的提升以外，还获得了一件 B 级道具。B 级道具终极附魔药水，提升 30% 的附魔成功率。附魔停止或失败时，有 50% 的几率返还材料，持续时间8小时，仅作用在一件装备上。今天是我的丰收日啊！看着如此丰富的收获，张川心中极其畅快，感觉今天的运势也出奇的好。择日不如撞日，现在就去附魔中心看看吧。想到就干。张川手上还差一把3星弓箭，心情好，运势就好，不如就借着这股劲儿去附魔中心赌上一把。想罢，张川便迈开了轻快的步子。然而他不知道的是，此时自己的身后已多了一条小尾巴。要不要上前打个招呼呢？织田信子跟在张川身后，远望着其背影，心中踟蹰不定。在上午时，他还想找此人切磋，以破除自己的心魔，谁知那一眼窥视，竟引来了神明的回望。那种发自灵魂的恐惧，到现在还无法从心中驱散。而经过与弑神黑神丸的交流，织田信子才知道，张川身上也拥有是神一类的守护灵，而且这个守护灵极其强大，在其面前，自己的黑神丸只能算个无名小卒。然而恐惧归恐惧，织田信子还是对这个龙域人起了莫大的好奇心。在他眼中，张川就像是一座恐怖的深渊，明知危险，但就是忍不住想要窥探。而在看到张川3下5除2击败佐川太郎后，织田信子更坚定了与其结交的想法。快到饭点了，可以一起吃个料理。都是同学，他应该不会拒绝吧？织田信子看了看渐晚的天色，暗暗想到。就在他思考用什么话搭讪时，前方的张川却突然停下了。只见他掏出了手机，拨了个号码后说道：“喂，您好，是学府警署吗？我被跟踪狂盯上了，在附魔中心附近。”织田信子懵了，自己在阴府可是被称为小辈迷糊的神女啊，竟然被人说是跟踪狂，而且他还报警了。这要是传出去，父亲会流泪的吧？想到这，他当即从墙后冲了出来，着急忙慌地比划道：“等等，我没有在跟。”他话才说到一半，却见张川放下了手机。织田信子清楚看到他的手机还是锁屏状态，这家伙竟然把我耍了！织田信子只觉心中万马奔腾，如果不是怕自己打不过，他现在就要和眼前的男人插旗决斗。而在这时，张川却开口问道：“说吧，为什么要跟踪我？我也要去附魔中心，只是顺路罢了。”织田信子恨恨地瞪了一眼张川，虽然自己跟踪的行为很不对，但这样戏耍一个女生合适吗？顺路就一起走呗，躲躲藏藏的干什么？这要是在秘境里，我可能就先守防卫了。张川耸了耸肩，继续向前走去。没想到还挺好说话。织田信子微微一愣，又默默地跟了上去。附魔中心号称联合学府的3大吸金黑洞之一，大楼位于 B 区的西侧，多少学生在此散尽家财，就是为了打造一把破星的附魔装备。所谓的破星，就是将已经3星的极品装备进阶为4星或者5星，甚至更高。这样的操作通常会出现在高品质装备上，就连蓝装都很少有人拿去破星。第一是成功率太低，第二是费用太高。撇开昂贵的附魔材料不谈，还需要大师级的附魔师亲自操刀，人工费都够买一套蓝色装备了。张川只是想要一把3星的绿品弓箭，附魔中心的自助附魔台就能满足。一走进附魔中心的大厅一层，张川立刻感受到了种别样的氛围。只见一座座自助附魔台整齐摆放，闪烁着5色的元素光辉。双目血红的学生们站在附魔台前，激动地大喊着金！这确定不是赌场吗？若不是张川重新看了眼大厅中的介绍，还以为自己走错了场子。这里很像我们阴府的弹珠厅啊，小时候哥哥带我去玩过一次，可以用赢来的弹珠换手办和公仔。进入附魔中心的一层大厅后，织田信子也发出了与张川一样的感叹。附魔这东西多少有点赌的性质，成功的收益和失败的后果是成正比的。运气好的话会为装备增加属性，若是觉醒了新词条，更是能让其价值翻番，一夜暴富都是有可能的。但要是时运不济的话，那可就难讲了。附魔材料打水漂就不谈了，轻则装备掉星耐久降低，重则装备损毁击飞弹打。星级品阶越高，失败的风险就越大。若非没有强大的附魔师助阵，没有人会拿自己核心装备开玩笑。两人走进附魔大厅没多久，便有一个女孩走上前来，看其装束似乎是复职学院的学生，在此兼职做引导。只听她操着口音极重的龙语说道：“两位同学好，请问是要指定附魔师，还是使用自助附魔台呢？”
自助附魔台。张川不假思索地答道。接待的女学生露出了失望的神情，又望向了织田信子。我也一样。织田信子点了点头。他来此的目的本就不是附魔，只是圆个谎而已。见此，女学生脸上的热情以肉眼可见的速度流逝，但还是争取般的介绍道：今天有附职学院的高级附魔师坐镇哦，他们都是有国际认证资格的附魔师，可以给装备上保险。附魔导致装备损坏的话，是可以理赔的。不用了，谢谢。张川微微一抬手，女学生则是两眼一翻，随手指了个方向，说道：154号至231号自助附魔台都有空闲，附魔台上可以直接调取材料库中的附魔材料，收费标准上面都有，附魔中心会收取5%的手续费。还有，最好别在那上面操作绿色品质以上的装备，在附魔过程中装备发生掉星或损坏，我们是不负责的。一串毫无感情的温馨提示说完后，女学生便转头离开，潇洒干脆。好的。张川对着女学生的背影微微点头，一旁的织田信子却是眼神凌厉，十分不悦。他养尊处优惯了，还是第一次受人冷眼，愤然说道：他什么态度啊？张川耸了耸肩，满不在乎道：这些接待员都是学生兼职，挣的就是定制附魔的提成费用，使用自助附魔台的话，算不了他们的业绩。说罢，他便走向了自助附魔区。我记住他了，以后我就是有需求也不找他。织田信子恨恨地嘟囔了一句，随后跟上了张川。与此同时，那名兼职女生也回到了刚才的岗位上，嘴里还暗暗骂着2个赌徒，祝你们装备损毁了。这时却有一个孔雀级男生凑了过来，在其耳边小声说道：金由美，你怎么能这个态度对他们？被称作金由美的女生瞟了对方一眼，边抹着口红边说道：怎么，这两人一看就是新生，我还以能捞个大单的，结果浪费时间。我就很好奇，你是怎么做到这么封闭的？孔雀级的男生叹了口气说道：那个男的是张川，今年入学大比第1名，被称为荣誉的孤勇者。还有那个女的，她是织田信子，入学大比的第2名，双 S 级天赋的神选者，在阴府被称为小杯迷糊。恒河保佑，你一下把2个大客户给得罪了。啪！金由美瞬间石化，那稀有色号的口红跌落在地，断位了2截。所谓的自助附魔台，就是装在了附魔法阵的普通附魔台。套法阵会像是预设程序一般，不用5秒就会自动完成附魔，其傻瓜式的简易操作，哪怕连小学生都能使用。在附魔台的四周还有着9个磨盘大小的平台，其上刻着传送法阵，可以随时提取库房中的附魔材料。也就是说，哪怕没有带齐材料，也能在自助附魔台上直接购买。购买的材料甚至不用专人配送，就会出现在附魔台上。就是这样的一个极其常见的设施，其中却有着上百种科技的组合。而更高等级的自助附魔台，更是装载着被称为阵列的精妙存在。这就是高精尖的魔法科学，让人类仅用了30年，便在废墟上重建了文明。来到自助附魔区后，张川直接挑了一个最角落的附魔台。一旁的织田信子见此，不禁秀眉微皱，这社交距离把握的也太到位了吧？这么多空置的附魔台，偏偏要选最角落，如果自己也选在他旁边的话，那就太刻意了。织田信子摇了摇头，随意挑选了个附魔台坐下，打算等附魔之后再跟张川说吃饭的事情。另一边，张川已经开始了操作。他选择角落，可不是因为会看风水，而是想悄悄尝试一个小技巧。当双手放在附魔台上的法阵上后，全息影像的交互界面当即展开。该交互界面与神域界面连通，是属于权限魔法的一种，和管理测试秘境是同一个门类。请放置您要附魔的武器。根据提示，张川直接在物品栏中选择了防卫厅赠送的森精灵短弓，而后确认放置。嗡！随着一道白光闪烁，附魔台上就多出了一把翠绿的弓箭。武器：森精灵短弓，绿色1星，属性：敏捷+5。词条1：快速射击，小。这把短弓虽然属性拉胯，但却自带一个词条，而且还是极其实用的快速射击，放到市面上也绝对是抢手货，卖个10万8万全无问题。在放置好装备后，附魔台再次闪耀起了不同色泽的辉光。正在匹配附魔材料，请稍后。匹配完成。敏捷+2，成功率35%，蛇尾毒草星号5，月剑石星号5，浮石碎片星号9。可能觉醒词条：剑矢淬毒中。敏捷+5，成功率25%，火系龙毒囊星号5，熔岩结晶星号12，浮石碎片星号12。可能觉醒词条：火毒灼星中。敏捷+10，成功率15%，怨灵眼泪星号5，枯毫碎片星号10，浮石碎片星号30。可能觉醒词条：怨灵冲击中。怨灵冲击，攻击附带怨灵怨念，减速目标15%，持续5秒，可叠加3次，叠满3次后会引爆怨念，造成中量精神伤害。这个不错。查看完材料清单与词条属性后，张川看上了怨灵冲击中。虽然自己光照术也有震荡精神的能力，但那太轻微了，只有1瞬间的效果。怨灵冲击的精神伤害是中量，足以让魔物进入到2至3秒的晕眩状态，而且自己的3连使一发就能引爆怨灵冲击，再加上本身自带的击退效果，折磨起敌人来简直是丧心病狂。决定好后，张川喝下了佐川爆出来的终极附魔药水。在此之后，各项附魔的成功率又发生变化。喝下附魔药水后，所有附魔路线的成功率都增加了30%。有几率觉醒怨灵冲击的那一条，原本成功率只有15%，现在也提升到了45%。不错，跟投硬币的几率差不多。张川暗自点头，正式开始附魔。嗡！
伴随着一阵嗡鸣，附魔台上的法阵开始闪烁起了淡淡的白光。张川死死地盯着光芒的变化，一刻不敢放松。他从大厅中的介绍中得知，法阵中的光芒有4种颜色的变化。第一是白色，即代表附魔正在进行中；第二是蓝色，即代表附魔强化成功；第三是金色，即代表觉醒了词条；而第4种是谁都不愿看到的红光，那不仅代表附魔失败，更预示着装备要么已经掉星，要么已经损坏。这个大厅内不时便有哀嚎声传出，他们的附魔台上皆是一阵红芒。张川的附魔台上正缓缓流淌着白色光芒，而那些附魔材料也被不知名的力量打成粉末，化为一缕缕的烟尘，爬上了那柄好似玻璃制品的弓箭。织田信子暗暗关注着远处附魔台的光芒，心里竟涌起了一股紧张的情绪。我在紧张什么？不就是把绿品装备吗？再说了，成不成功跟我有什么关系？他晃了晃脑袋，扭过头来，开始装模作样的选起了附魔装备。而在这时，远处全传来了一声嗡鸣。织田信子再次转头看去，只见张川那座附魔台上的白光已经暗淡了下去，看来是附魔失败了。他轻轻叹了口气，白光转为暗淡，代表着附魔失败，这一批的附魔材料也就打了水漂。不过从张川的神情上来看，他似乎一点都不心疼，甚至还面带笑意。他有10万学分，不心疼材料我能理解，可是他在笑什么？难道说他喜欢这种刺激？织田信子满是不解，又低头暗暗观察起张川。另一边，张川已经准备好了第2次附魔。第1次附魔就失败，的确是开了个坏头。然而附魔失败的他却没有遭受任何的损失，这多亏了终极附魔药水。附魔停止或失败时，有 50% 的几率不损失附魔材料，这些附魔材料都会返还到张川的背包里，仅需手动放置在附魔台上，就可以开始2次附魔。放置好附魔材料后，张川直接开始了2次附魔。随着一声嗡鸣，附魔台再度亮起了白光。短短3秒之后，白光熄灭，附魔再次失败。张川努了努嘴，这一次附魔药水的效果没有生效，要继续的话，只能花学分提取附魔材料。怨灵冲击这项选项的材料是最为昂贵的，加起来总计要花费5000学分，换算成货币也是5000，这相当于基层工作者1个月的收入。不过对于张川来说，也就是心疼一瞬的事情。他毫不犹豫地提取好材料，再次开始了附魔。嗡，白光转灰，嗡，白光再一次转灰，嗡，还是转灰。阿西，45%的几率这么难吗？张川深吸一口气，差点飙出了外语。附魔果然是无底洞，怪不得市面上的2星绿装能买到10几20万。好在刚刚又返还了1次附魔材料，5次附魔下来，张川也仅亏了学分。再来，张川把心一横，再次放置好了附魔材料，准备继续豪赌。他好像上头了。织田信子看到这里，有些坐不住了，考虑着要不要上前劝劝张川，去找个附魔师算了。不过仔细想想，附魔师的起步价都是上万，还不一定保证成功。虽然可以买保险，但附魔材料的损失可是不理赔的。再者说，冲2星本来也不容易，花个1、2万就能成功的，属于是欧皇了。正想到这，张川的附魔台上突然绽放出了蓝光，成了，这还真是欧皇啊！见此，织田信子当即直起了身子，就连远处的学生也是观望了过来，不少人都惊呼出声。刚来没多久就附魔成功了，运气不错呀，羡慕麻了。我今年砸了2万学分，还掉了1星，我嘻嘻妖气。而张川这边也在蓝光出现的一瞬，看到了全息荧幕的提示，恭喜，附魔强化成功。武器森精灵短弓，绿色2星，属性敏捷加15，词条1，快速射击小。是否保存本次附魔强化？是。张川满心欢喜地选择保存。森精灵短弓当即闪过了一抹光辉，张川将短弓拿在手上观摩片刻，又再一次放在了附魔台上。他今天要冲击3星，不要冲击词条觉醒，他还要玩吗？10万学分就这么梭哈的？见此，织田信子不禁瞪大了眼睛。他本以为张川只是来升个星而已，谁知道他竟然要冲击3星，那不得准备个10来万的成本？而且在2星冲3星的过程中，装备损坏几率会大大增加。绿装极品哪是那么好获得的呀？那不都是附魔师打造出来的？织田信子的眼中满是不可置信。他自己也有不少绿色3星的极品，所以很清楚这种装备的价值。普通家庭的话，得掏空积蓄才能换来一把。不行，我感觉他根本不懂附魔，得劝劝他。正想到这，却见张川的附魔台上又亮起了白光。这次的白光闪烁的极其强烈，附魔台上的嗡鸣之声也更大了一些，和之前完全不一样。难道要出金色吗？织田信子屏住了呼气，仿佛豪赌的人是自己一般。1秒、2秒、3秒、4秒，嗡！强烈的白光突然变色，张川的侧颜在那光芒映照之下，竟有了一抹妖异的俊美。但是那光芒却是红色的，这是预示着血亏的颜色。完了，他今晚应该不会有胃口了。织田信子长叹了口气，仿佛看到了张川那捶胸顿足的模样。红光一出，装备要么掉星，要么损毁，无论哪个，都是心态天崩的大无语事件。然而，在一片红光之下，张川的表情却十分淡定。只见他嘴唇微动，好似在念着魔咒。时空间回溯，随着红光的剧烈闪耀，附魔台上的弓箭发出了咔咔咔的声响，弓身之上已经出现了明显的裂纹。这把森精灵之弓已经损坏了。然而，在一阵轻微的魔法波动之后，
弓箭上的裂纹却开始愈合了起来。确切地说，那不像是愈合，更像是一段倒放的影像，犹如时光倒流。不是犹如，就是时光倒流。张川对森精灵之弓施展了能让时光倒流的魔法——时空间回溯。这是修罗场上燕修赠予他的见面礼，隐藏职业隐秘法师的前置技能。使用后可让自身回到2秒之前的存在。从某种角度上看，这近乎是个 bug 级的技能，而在全职高手的进化下，这个 bug 更加恐怖了。时空间回溯 B 级，使用后可让自身或物品的存在状态回到10秒前的任意时间刻度，回溯刻度随注入魔力而增加。冷却时间10分钟。张川在学习此技能之后，便有过几次小小的尝试，比如让一面破碎的镜子恢复完好，又或者让上完厕所的自己再上一遍厕所。这个技能真的可以让自己或者物品回到10秒前的任意时间点。从技能效果上来看，时空间回溯具有位移、恢复、修复等多种功能，其强度已早早超过了 B 级。说它是 S 级技能都不算过分，因为实在是太好用了。红光熄灭后，张川拿起了森精灵短弓，仔细查看。本该破碎的它依旧完好无损，怪不得隐秘法师会消失，估计就是被神域意志当 bug 给修复了。看到短弓既没有破损，也没有掉星，张川不禁暗自赞叹，对隐秘法师的好奇心又增加了几分。这个时空间回溯的小操作，就是他选择角落里附魔的原因。有这技能保驾护航，完全不用担心装备会损坏。只不过，损失的材料是不会回溯的。还有10分钟的冷却，刷下手机吧。想到这，张川拿出了手机，点开了职业者头条 app。远处的织田信子见此，有些不懂了。这人心态这么好的吗？虽然装备没有破碎，但也掉星了呀。他怎么一点都不难过，还在刷手机？然而，就在他仔细观察张川表情的时候，心中又莫名涌起一股恐惧感，同时脑海中也是神黑神丸的警告声：主公，别再看了，他身上的式神再也注视我们，注视我们！织田信子猛地一愣，不禁如芒在背。此时的张川仍旧在低头刷手机，但从他的方向，织田信子的确是感受到一股凛冽的目光袭来。又是他的式神吗？怎么这么凶？看都不让看吗？织田信子赶忙收回了目光。几秒后，那股如芒在背的感觉消失。此时的他多少有点崩溃。张川身上的东西也太强了吧，连看一眼都不行，那以后还怎么挑战他？这样下去的话，心魔怕是一辈子都解除不了了呀。休息10分钟后，张川又再次开始了附魔，一连3次下去都是白光转灰，附魔失败。但可喜的是，只损失了1次附魔材料。到目前为止，张川总共附魔了9次，砸进去了学分。这点损失对于冲击词条觉醒来说不算什么。在休息的10分钟内，张川已经在手机上查阅了市场行情。一旦森精灵之弓觉醒了第2项词条怨灵冲击，那它的价值会直接飙到60至80万以上。虽然不及双骄昂贵，但也算是一传职业者趋之若鹜的极品了。有了时空间回溯和附魔药水的护航，张川再也没有顾虑了。他开始接二连三的尝试附魔，脸上的神色再未有过一丝改变。此时他的眼中只有觉醒词条，即便是冲到3星也无法满足他。嗡，白光转灰，失败，材料归还。嗡，白光转灰，再失败，且材料损失。嗡，白光转蓝，附魔成功，恭喜，附魔强化成功。武器森精灵短弓，绿色2星，属性敏捷加25。词条1，快速射击小，是否保存本次附魔强化？看到这条信息，张川的微微愣了一下，他想起了附魔药学的功效，附魔停止或失败时 50% 返还附魔材料，如果选否的话，是不是意味着附魔停止？管他的，我要的是新词条。否，装备升到3星后，要再进一步就得破星了。这样的操作只有高级或大师级附魔师才能做到，他们的人工费都是10几万起步，破星的材料更是不菲。然而绿装只是个过渡品级，职业者升至25级后就能装备蓝装了，花大价钱冲破新绿装完全没有必要。因此张川直接否掉了这次成功的附魔，继续冲击觉醒词条。取消保存后，蓝光急速消失，装备也退回了之前的属性，而附魔台上的材料却回到了张川的物品栏中。果然取消保存就算是停止附魔。得到这一结果的张川打消了最后一丝迟疑，继续开始附魔。此后张川的附魔台上开始交替闪烁白、蓝、红3种光芒，蓝色成功取消，红色破损回溯。就这样持续了1个小时，森精灵弓箭累计被回溯了3次，张川投入的学分也达到了4万。若非是有附魔药水的护航，此时的他已经砸进去8、9万学分了。嗡，又是一次蓝光亮起，张川依旧选择了放弃保存，同时周围也发出了一声惊叹。他在干什么？这是取消了？这1个小时内，张川的频繁操作吸引了不少人的目光。见他屡次放弃保存时附魔效果时，更连纷纷放下手中的工作，站起身观望了起来。看来他要是想要金光，再冲击词条，不就一把绿装吗？值得这么拼？大家议论纷纷，其中一个小个子男生不屑道：他完全不懂自助附魔的概念啊，我们都是来赚钱的，见好就收。只有他在妄想报极品，韭菜无疑了。附魔大厅来来往往这么多人，真正赚钱的人还是有不少的。那些常年混迹于此的老赌徒都清楚，不能贪，附魔台给什么就要什么，要想一夜暴富，那就等着一夜光腚。正当大家评论时，张川开始第 N 次附魔，
随着白光的亮起，众人也激动跟着一起喊出声来：金色、金色、红色！喂喂，喊红色的过分了呀！不知道他谁们就在这瞎喊。几个认出了张川学生，当即驳斥，而那位喊红的小个子男生却是满不在乎：知道啊，不就张川吗？他还能打我不成？然而他话刚说完，就有一道清冷的女声回道：他会不会我不知道，但是我很想揍你。小个子男生转头望去，当即打了哆嗦。织田杏子，此时的织田杏子可谓是一肚子火，自己就想请张川吃个料理，认识一下，但这已经等1小时了，饭点都要过了呀，这崽种还在这里乌鸦嘴，万一真红了，那张川还有胃口吃饭？正当织田杏子想一脚踹在小个子男生脸上时，却在他的眼睛里看到一抹金色的反光，他赶忙转头望去，只见张川的附魔台上正金光四溢。毒之所以能成为千年毒瘤，其原因有3：一是有着不劳而获的快感，2是因为心存侥幸的妄想，3是源于追求刺激的本性。在游戏中砸装备、开宝箱也是这个道理，动辄上百万的充值氪金，仅是为了赢得一串啥也不是数据。你以为土豪们是为了拿极品装备打怪吗？不，他们更多是在享受着豪赌的快感。虚拟网游都能如此蛊惑人心，更不要说降临现实的神域了。附魔出一件极品装备，就是天降横财。不过张川并不好赌，他看似豪赌的行为下，其实是有着精确的成本计算。首先，有时空间回溯的保护，装备不会掉星或损坏。其次，附魔药剂不仅增加30%的成功率，还有1半的几率返还材料。在这2个优势下，无论是冲击3星还是觉醒词条，成本完全是可控的。此时，张川的附魔台上正闪耀着金色的光芒，一把极品绿装即将横空出世。旁观的众人皆是瞪大了眼睛，就连远处的工作人员也朝这边赶了过来。金色呀！我在这里混了1年，看到的3星极品不超过10件，赚翻了，这起码翻了5、6倍吧。还要看词条属性，若是实用的词条，可以翻10倍。在众人的惊呼声中，全息荧幕上出现了一列信息：恭喜，附魔强化成功。武器森之悲歌，绿色3星，属性敏捷加25，词条1快速射击小，词条2怨灵冲击中。怨灵冲击，我的天啊，连武器名字都变了，这就是3星极品吗？全息荧幕上的文字十分清晰，在场的众人在看到其中内容后，皆是倒吸了口凉气。我记得的这个词条选项，光升星的几率就只有15%，这家伙竟然把它觉醒了！哇，这得卖多少钱啊？最少不低于60万吧？放你的屁！没看见还有个快速射击吗？起码值个80万。混迹于附魔中心的学生大多都是倒卖装备的老手，看到极品装备出世，下意识的就估算起了价格。此时，张川已经将森之悲歌拿在了手中，正在细心观摩。只见原本翠绿的弓身已经染上一抹苍白之色，且淡淡散发着古阴寒气息。这股气息随掌心流入心底，立刻让张川感受到了一抹幽怨情绪。真神了，连双骄都没有给我这种感觉。看来这把弓箭的位格很高。张川暗自叹道，难掩心中喜悦。位格这一词，哪怕是在魔法与科技结合的新纪元，也是个玄之又玄、解释不清的存在。比如2件品质、属性、词条完全相同的装备，也可能出现一方碾压另一方的明显差距。目前人类还未搞清楚这种差距是从何而来，只能用位格高低来衡量区分它们。一般情况下，高位格的装备都会存在魔法共鸣、情绪共鸣、意念共鸣等意象。就比如张川手中的森之悲歌，他正在用自身的情绪感染主人。不错，这把弓箭绝对值80万。虽是这么想着，但张川完全没有把装备卖掉的意思。现在的他不太缺钱，缺的是实力。收好弓箭，张川起身离开了附魔台。此时旁边已经聚满了人，有几个自来熟的学生直接凑了上来，搭讪道：川神，我是你的粉丝，你这把弓箭能给我看看吗？对啊，难得见一次极品装备，能冒昧问下你总共花了多少成本吗？这弓箭你是自己用还是打算出掉呀？这一波起码得挣个5、60万吧。面对这些热情的同学，张川只是频频点头，并没有搭腔。他的肚子已经唱起了空城计，此时只想回宿舍吃个便饭，真不想做过多的纠缠。而在这时，人群中却走出来一道身着和服的身影，正是织田杏子。哎，你怎么还在这？张川微微一愣，他在附魔时全神贯注，并没有注意到此人，还以为他早就完成附魔回去了。那个，我也刚刚完成附魔。织田杏子尴尬的笑了笑，随后询问道：晚上我们一起。话正说到这里，人群中又挤出了一道身影，这是个文质彬彬的高瘦男子，戴着圆框眼镜，看着装应该是附魔中心的工作人员。只见他直接走到张川面前，双手递上了张名片，礼貌问好道：你好，张川同学，我是附魔中心一层的主管严华灿。严老师你好。张川微微点头，只要是在学府内的工作人员，韩老师总是没错的。严华灿推了推眼镜，微笑说道：是这样的，我有个客户正好需要一把有怨灵冲击词条的弓箭武器，不知道您这把弓箭想要多少钱出？张川摇了摇头，误会了，我自用的，不出。说罢，他便想要离开，然而严华灿却再一次拦住了他。稍等，你看这样行不行？我出80万购入你这把弓箭，同时再赠送你5万学分的附魔材料。如果以后有指定附魔师的需要，我还可以免去你一部分的税费。一旁的众人听到此话，皆是没有压制住羡慕之情，发出了阵阵惊呼。比去哥。然而张川却是深吸了口气，再次重复道：
谢谢，这把弓是我自用的。类似严华灿这样的人十分常见，一边做着本职工作，一边两手倒卖装备。学生们若在附魔中心赌出了好货，都会直接找到他们卖掉。同时，他们也会提供附魔材料的贷款服务，这也导致许多学生还未毕业就背上了一大笔债务。总之，都是些见钱眼开、玩弄资本的人。严华灿见自己最大的诚意都被拒绝了，脸上的笑容也逐渐消失。他表情僵硬地说道：“张川同学，不瞒你说，这把弓箭是苏晨星想要的。他是学生会的干事，在学府中有很高的威望。你也不希望给他留下个不好的印象吧？”威胁爸爸。张川脸上浮起了一丝笑意。如果他是个聪明人的话，也不会想给我留下坏印象的。让开！说到最后2个字时，张川双目骤然睁开，霎时间，他的身后好似出现了一道巨大虚影，在场的所有人都感受到了一股压迫力，而这种压迫力，织田信子体验的最为深刻。轰！轰！轰！织田信子只感觉脑袋嗡鸣，身后的式神也凄厉地哀嚎起来。他也说不清楚这是什么原因。张川身上的那股力量，好似天克自己，就像是站在云端的神明俯瞰深幽的恶鬼一般。在这种位格的压制下，纵使自己是双 S 天赋的神选者，也如同草芥蝼蚁般卑微。要不，这顿饭还是不要吃了吧？织田信子浑身战栗，汗如雨下。此刻的他觉得有些崩溃。张川明明凶的是别人，为什么自己反应这么大呢？而严华灿那边也是被惊得连连后退，紧张地抓住了衣领上的对讲器，做出要召唤安保人员的样子。哎，这是什么情况？我没有放技能啊！见自己爆发出了如此强大的气势，张川也有些意外。他刚刚的确是有一点不悦，但却没有做出任何动作。这股气势完全是无意识释放出来的。难道是阴魂在给我出头？感受着身上的气息，张川暗暗猜测道。这股暴躁而又凶横的气息与施展阴魂降临时的气息十分相似，不出意外的话，应该就是阴魂技的被动效果。这算是个意外收获。深吸口气后，张川收敛住了身上的气息，随后以眼神示意严华灿让开道路。严华灿咽了咽口水，赶忙侧身站开。在那阵威压下，他算是近距离体验一把孤勇者的实力。现在正在为刚才冒犯后悔，哪里还敢阻拦张川？只见他满脸堆笑道：“张川同学，慢走，以后有什么需要吩咐的，可以尽管找我。”张川淡淡点头，而后离开了附魔中心。等到他走到门口时，织田信子才从刚才的战栗中缓过神来，犹豫了片刻后，还是跟了上去。那个张川一前一后跟出去没多久后，织田信子便从后面直接喊住了张川，鼓起勇气问道：“有空一起吃个饭吗？”“倒是有空。”张川站定身子，点头道：“哎，这么简单。”织田信子见此，长舒了口气。说实话，他多少还是有点担心自己会被拒绝。现在看来，这人还是很好说话的。才刚想到这，张川却又开口了：“但是，我今晚预约了送餐服务。”“送餐服务？”织田信子微微一愣。学府中有不少生活方面的上门服务，比如能预约上门送餐、上门打扫等等。这些上门服务虽然都需要花费学分，但却只有住在别墅区的学生才有权利享受。织田信子记得自己在出门前似乎也预约好了送餐服务，按现在这个点，应该已经送到了。不过，就算点好了餐，也能去外面吃呀。难道有人会为这种事情拒绝女孩子的邀请？想到这，织田信子笑道：“预约的餐食可以先放着，我们去商业街吃点好的吧。”“不！”听到此话，张川连连摇头：“我点的是打卤面，坨了就不好吃了。不是一碗面而已啊，不吃不就行了？”织田信子有些急了，他隐隐感觉到自己会因一碗面而被拒绝。“织田同学，这我就要批评你了。”张川叹了口气，神色认真道：“自全球灾难以来，人类虽已重建了文明，但世界上还有很多国家仍旧是一片废墟。我们生活虽然好了，他们却还在为温饱而挣扎。”说到这，他语重心长地劝诫道：“答应我，不要浪费任何一粒粮食。”这……织田信子懵了，他完全不会了。他是万万没有想到自己会被这种理由拒绝，而且这理由听上去还很有道理，竟完全无法反驳。回到1001号别墅后，先是将那碗还冒着热气的打卤面吃完，随后便一头钻进了浴室，将自己打理干净后，他便坐到了电脑面前，开始整理起自己的攻略预案。攻略预案是从高中就开始练习的必考项，也是每个职业者在进入秘境之前必须要提交的文档。在预案中，职业者要对准备进入的秘境做全方位分析，按照格式规划好自己的行进路线与团队配置，甚至连需要带哪些物品、道具都要阐述清楚。没有这个预案，龙域官方会驳回进入秘境的申请。这一措施的主要目的就是为了尽量减少伤亡。刷秘境不是请客吃饭，不是野营郊游，不能那样头脑一热说走就走。刷秘境是一次战斗，一次与魔物你死我亡的战斗，以魔物的凶残与奸猾，一定是想方设法的坑杀入侵者。故此会在地宫、巢穴设置种种机关陷阱、毒箭、毒杖、石闸、地刺等等，无所不用其极。除此以外，秘境中的环境也是致命的，巨石、流沙、毒虫、沼泽等等数不胜数。如果对秘境没做考察，或考察了不在意，这样的人进去10个有9个都回不来。因此龙域十分看重攻略预案，如果写得太敷衍，还会被打回重修。有这道门槛在，即便是再马虎的人也会去对秘境做了解，这在无形之中就免去了大量不必要的伤亡。现在许多私人工会也开始注重这个东西了，没有详尽的预案，甚至组织不出队伍。张川此时撰写的就是进入腐败之地的预案。
虽然燕修说会对自己开放秘境权限，但该走的流程肯定要走，事先把预案准备好，也能让别人看到自己的专业度。而且这东西对他也没什么难度。半个小时后，一份详尽且格式标准的攻略预案就撰写完成。除了团队部分省略以外，张川还贴心地加上了自己并不需要的道具圣灵药水。他还没打算向别人透露阿努比斯的事情，所以至少在外人眼里，他是需要这东西的。准备好预案后，才是晚上8点。张川直接拨通了燕修的电话，想要定好进入腐败之地的日子。谁知燕修却直接挂断了电话，似乎有事在忙。过了一会儿后，张川收到他的信息：燕归人在泡泡浴，咋了？嚯，这是老当益壮啊！张川贼贼一笑，回复道：9亿少女的梦魇，师傅，我想去腐败之地溜溜。燕归人，你有圣灵药水？不愧是搞战术的，就是敏感。张川暗道一声，撒了个小谎。9亿少女的梦魇有很多。燕归人，行，预案弄好后给你安排。这不轻轻松松？张川心下有些得意，刚准备将自己的预案发过去，燕修又回过来了一条讯息：燕归人，不行啊，你小日子过得不错的二师傅不答应，说要你训练一段时间，熟悉下技能再去。张川见此信息，当即瞪大了眼睛。不是，板崎良也在，你们一起洗泡泡浴？还有这样玩的吗？9亿少女的梦魇，你们俩在一起玩泡泡浴？燕归人，60秒语音未读。板崎良对你发起了视频语音。在听完一段含码量极高的语音后，张川笑着放下了手机。两位师傅的担心让他这个无父无母的孤儿感到了一丝暖意。秘境凶险，的确不是说去就去的。他才刚刚获得新技能，熟练度还未掌握到炉火纯青，在非完全体的状态下开始冒险，两位师傅自然是不放心。不过他目前最想做的还是了解各个职业的特性以及团队作战的基本配置。战斗技巧需要长时间的练习才能看出成效，而补足知识的效果却是立竿见影的。在凶险的秘境中，细节就是魔鬼，多懂一项知识就多一份安全保障。翌日，张川起了个大早，将自己定下的每日任务完成后，洗澡出门。5公里跑，100个俯卧撑，100个蛙跳，100个仰卧起坐。这样的训练强度对张川来说只是热身运动，却能让他的身体保持在一个良好的状态。职业者的基础属性虽不会变化，可要一直沉溺于声色犬马的话，也会获得怠惰、体虚等降低属性的负面 buff。之前的杨月就曾被施加纵欲、酗酒等 buff， 为此学府还曾做过通报批评、公开处刑。只能说神域意志一直在注视着所有职业者。今天的公开课讲的是隐藏职业途径。据研修说，这是特地为徒儿的定制的课程。他认为张川的日后的对手皆是各国天骄，出现隐藏职业者的概率绝对要比主流大很多，因此将本该在下学期传授的课程放到了今天。只见他在讲台上侃侃而谈道，所谓职业途径一共有2大类，即全途径与半途径。全途径的职业很好理解，就是从1转、2转、3转、4转依次升级，战斗体系逐渐完整。半途径则是中途改变战斗体系，进阶全新的领域。这多出现在隐藏职业中，比如游侠可转职为兽魔人，狂战士可转鬼剑士。虽是理论知识，但张川依旧听得津津有味。在燕修的讲述下，他又对职业途径有了更多的理解。比如转职兽魔人需要喝下特制魔药，转职黑暗骑士需要经过神秘的转职仪式，而这些魔药的配方与仪式的构建方法都被把持在各大公会与学阀的手中。要想转职隐藏途径，就必须要入伙战队。这种垄断资源的行为虽是顺应人性，但却与对抗魔物的大环境、大目标背道而驰。在此分割的格局之下，若再发生全球范围的魔物动乱，人类恐怕就不会那般齐心协力了。而联合学府的建立，就是想要在一定程度上打破垄断的僵局，让有能力的学生都能有转职隐藏途径的机会。值得一提的是，只要是完整途径的隐藏职业，都有着前置技能。比如张川现在所拥有的树藤缠绕、引流、分身还有风遁、笑之刃，这些前置技能学起来都没有职业要求，仅需要投入技能点而已。他们虽是一级品质，却能在张川的觉醒天赋下变废为宝。再加上系统的辅助，未尝不能将其统统提升为 S 级技能。隐藏职业的前置技能相比主流的前置要强上不少，被天赋提升后更是有着极大的质变。这也是一个需要努力的方向。张川暗暗想到，又给自己立下了新目标，4年内要将学府的所有隐藏前置学到手。2个小时后，上午的理论课结束，距离午饭还有1个小时。张川选择去训练中心泡一下，看看能不能触发系统任务，打个 PVP 消磨时间。他虽然不太喜欢 PVP， 但系统给的实在太多了。IOTA 进入训练中心后，张川直接走到了擂台区域。然而擂台附近的学生一见他来，皆是低头玩起了手机。昨天与佐川太郎的一战已经被人发在了校园网上，只要是热衷于 PVP 的学生，没有不知道张川实力的。现在已没人愿意和他插旗了。1年级的新生打他不过，2年级的游子不敢打，毕竟等级差距摆在这，赢了不好听，输了更丢人。至于3、4年级的大佬，就更不会欺负新生了。张川在擂台前站了好一会儿，皆是无人问津。而一旦他主动上前，别人就会开始接电话。无敌是多么的寂寞，我怎么有种上了 ban 位的感觉？张川苦笑摇头，为自己的高调有些后悔。就在这时，身旁响起了一道熟悉的声音：呀，川神，昨天还没打够呢。张川转头望去，竟是昨天在擂台下和自己攀谈的学姐。这是个相貌甜美、性格开朗、有些微胖的女孩，她叫萧时晴，是武斗学院2年级的学生，职业为盾战。学姐，你又来锻炼了？张川招呼道。嘿嘿，
减肥要坚持吗？萧世琴爽朗一笑，问道：怎么，没人和你插旗吗？我好像被 ban 了。张川打趣道：那倒是，你这战力对我们大二生来说都有些超标了。萧世琴点了点头，而后脑袋一歪，笑道：要不我陪你练练，你下手轻点就是。那多没意思，我要出手就是往死里打。张川摇了摇头，没有将心里话说出来，随便编了个理由拒绝道：别开玩笑了，我哪里舍得呀。萧世琴听到这话，脸蛋微微一红，你是在撩我吗？糟了，触发被动了。张川暗自一愣，他这人就好耍贫嘴，再搭配上不俗的长相，总是会无意识的对女生造成伤害。这被动要多触发几次，可就麻烦了。正当张川想着怎么缓解氛围时，却有一道声音响起：胖琴，我正找你呢，出事儿了。张川转头望去，发现竟又是个熟人，正是昨天被佐川击败的道士职业者欧阳正英。萧世琴跺了跺脚：欧阳，别瞎喊我外号，你才胖呢，你全家都胖。只见身着道袍，英气勃发的欧阳正英快步走来，在见到张川后，先是微微一愣，而后作揖道：张川同学也在啊，昨天真是太谢谢你了。道长好。张川也有模有样的作揖回礼：不敢称道长。欧阳正英憨笑一声，而后对萧世琴认真道：学府有新安排了，这次大试炼可能是选拔制。选拔制？一听这话，萧世琴当即愣住了，似乎十分惊讶。张川自然是不知道他们在说什么，想要找个借口离开，但又对他们口中的大试炼挺感兴趣。毕竟这大试炼的秘境正好是枯豪山脉，也他完成隐藏任务的地方。正当他有些犹豫时，耳畔却响起了一阵系统提示音：叮，激活支线任务，了解大试炼规则，完成后将激活下一步主线任务。主线任务？张川暗自惊诧，干咽了口唾沫。主线任务意味着什么？不必多言，大量的自由属性点与技能点， BOG 级道具天赋进化卡， S 级道具阴魂水晶，还有诸多强大的成就天赋与技能，可以说是他实力的第一保障。激活主线任务的机会绝对不能放过。想到这，张川直接开口道：萧学姐，我对这大试炼挺感兴趣的，可以和我说说吗？想知道呀。萧世琴嘿嘿一笑：请学姐我吃个饭吧。一旁的欧阳正英皱了皱眉：胖琴，怎么能让学弟请客呢？这顿我来请。哇，你这人，这有你什么事儿啊？萧世琴大叹口气，满脸苦涩。而欧阳正英却是毫不自知，对张川笑道：我正好想谢谢你呢，咱们中午一起吃个饭，大试炼的事儿咱边吃边聊。当然可以。张川点头应允。不多时，三人便结伴来到了学府的商业街，按推荐挑选了一家餐厅入座。在等餐期间，欧阳正英便开始介绍起大试炼来。大试炼正式名称为东周学府巅峰赛，是神域意志发起的特殊活动，2年一次，仅针对于东走学府开放。在大试炼中，每个团队都会自己的任务，如果再能在试炼中完成，就能获得一笔丰厚的奖励。神域意志的活动规格很高啊。张川微微一愣，在秘境之中，除了打怪升级以外，还可能触发神域意志下发的任务，就比如自己身上的隐藏任务魔神任务阿努比斯死神蜡烛，完成后将会得到神域意志下发的奖励。通常来说，这类任务的奖励都极其丰富，运气好的话甚至能一波起飞。想到这，张川认真问道：那我能参加大试炼吗？理论上是可以。欧阳正英点了点头，说道：往年的话，只要等级条件满足，都可在大试炼期间进入秘境。不过欧阳正英看了一眼萧世琴，说道：这也是我刚刚想跟你说的，今年的规则变了，学府要经过一轮选拔才会放人进去，其原因我猜是因为圣灵药水的短缺。原来是这样。萧世琴会意点头，问道：选拔什么时候开始呢？欧阳摇了摇头，这个还不清楚，但恐怕就在2个月以内，我们要早点拉起团队进入训练状态了。听到此话，张川深吸了一口气，2个月后选拔，我能赶得上吗？学府既然提出选拔制，那选拔的对象想必是符合要求的人。枯豪山脉的最低等级要求是21级，而张川的等级却只有18级，要在2个月时间内达到门槛，时间似乎是有些紧迫呀。想到这，张川立刻掏出了手机，对燕修发去了一条讯息：九翼少女的梦魇，师傅，秘境安排的怎么样了？对方似乎很闲，秒回了信息：燕归人，莫急，等。九翼少女的梦魇，等多久？燕归人，急啥急？确定自己准备好了吗？九翼少女的梦魇，时刻准备着。燕归人，你没有经验，你不懂，秘境里面的水很深，资料上很多都是虚的，你把握不住。张川懒得和燕修你来我往，直接用语音回道：师傅，赶紧安排秘境吧，我现在急着升级，再晚就赶不上大试炼了。5秒后，燕修也用语音回复道：你在教我做事？旁边的萧世琴和欧阳看到这一幕，都流露出了困惑的神情。萧世琴眨了眨眼，疑惑道：一年级不是要等3个月以后才能进入秘境练级吗？等不了3个月以后了。张川摇了摇头：我这周就想去练级，我要参加大试炼，这是咱学生说了算的吗？两人面面相觑，欧阳试探性问道：张川同学，你是在和谁语音啊？这声音好熟悉啊。张川放下手机答道：是战术学院的院长燕修。噗！刚端起被子喝茶的萧世琴顿时没把持住，喷了欧阳正英一脸。欧阳正英也顾不得满脸茶水，惊诧道：直接让院长给你安排秘境？他是你师傅？对啊，这是燕院长答应过我的。张川点了点头。听到这，萧世琴和欧阳两人当即愣在了原地。在3位院长中，燕修是最和蔼的，但也是最严格的，特别是涉及到学生进入秘境方面的事宜，据说大家提交的攻略预案他都会一一过目。
其打回重写的概率甚至要高于荣誉部和官方，除非是各国官方直接授意。他从来没有给任何学生开过绿灯。新生入学的3个月后再进入秘境，这规矩也是他定下的，天王老子来都没有后门可走。而现在，他竟然为张川把自己给规矩给破了。想到这，2位学长学姐的目光都有些严肃了。上菜之后，2人更是迟迟不敢动筷子。午饭期间，张川详细地向欧阳打探了有关大试炼的所有消息，2位也是知无不言，言无不详，该了解的规则也了解的差不多了。张川不费吹灰之力地完成了系统任务。叮，恭喜你完成支线任务，你获得了15点自由属性点，你获得了6点技能点，你解锁了主线任务荣誉第1俊杰。任务内容：在枯豪山脉大试炼中完成神域意志的任务，每完成一个任务将结算1次奖励，完成所有任务后奖励大量属性点与技能点。看来是个大单子啊。回到豪宅内的张川查看着系统介绍，心情激动无比。很明显，系统这是给自己准备了一份大礼，就看自己有没有的能力拿到了。想到这，他立刻给燕修打了个电话。在一通软磨硬泡下，终于是定下了进入秘境的时间，就在下周2，还有7天时间。张川摩拳擦掌，为了能在腐败之地练级，他可是做了不少功课。腐败之地的魔物大多都是死灵亡魂一类，这种魔物的难点在于数量众多，无穷无尽，一旦被围攻，就有可能被活活耗死。好在张川的保命手段多，又对尸毒诅咒免疫，否则他还真没把握能在其中占到便宜。除了灌入圣灵之力的战拳以外，森之悲歌的精神伤害对于亡灵类也有效果。现在来看，我还需要补足一下机动性。张川一边看着腐败之地的资料，一边盘算着，在腐败之地这种面积广阔的秘境中，战场机动能力尤为重要。若是用2只脚跑地图，不光要耗费大量的时间，还会增加体力的消耗速度。因此，除了本身就有坐骑的骑士类职业外，其他职业者也会将自己的契约兽培养为坐骑，方便跑图。张川所召唤出的战鹰虽然体型庞大，但却做不到长距离载人飞行，暂时不能作为坐骑使用。由此看来，这是一个明显的短板。好在可以通过钱来解决。想到这，张川直接从沙发上跃起，换好衣服后再度出门。他打算去学府的交易中心看看。除了坐骑以外，很多应急的药剂和道具都要采购，例如诱魔烟雾、返回卷轴、大恢复药剂等等。这些东西都是在攻略秘境时不可或缺的，也是燕修天天念在嘴里的细节。而且联合学府的交易中心极其出名，据说能买到外面没有的道具，比如4转圣灵大主教开过光的饰品，4转天怒法师亲手制作的魔法卷轴，以及学府出版的音符学姐写真集。这可是外面很难买到的东西，在这里只要支付学分就行。15分钟后，张川来到了交易中心门口。这是一座4层高的长方形建筑，就如同外面的大型商超一般。建筑外立面上还悬挂着不少巨幅海报，大多都是附魔装备的广告。其选用的代言模特也是大名鼎鼎的职业者，其中就有被张川蹭过流量的国民女神吕安安。海报中的她正穿着一身纯白的法袍，配上一根修长的银质法杖，使得她整个人看上去仙气儿飘飘。啥时候我也能接代言？望着广告中的各位明星，张川不禁想到，自己多少也算个网红了，怎么就没人来找自己谈合作呢？难道要我主动出击？想到这，张川望向了吕安安海报上的品牌标志，那是一个4叶草的绿色图案，似乎在哪见过。一走进交易中心，张川立刻陷入了眼花缭乱的境地。这里人声鼎沸，川流不息，商品也是琳琅满目，大到屠龙宝刀，小到厨房菜刀，什么都有卖。刻有圣灵符文的驱魔子弹200学分10发，装载了 B 级魔法焚化火球的魔法手雷学分1颗，可折射光线隐匿气味的老6斗篷学分1件。各种道具装备应有尽有，价格皆是不太便宜。职业者穷3代，这话说的真不假。望着昂贵的商品，张川暗自啧舌。就算自己没有去附魔，10万学分在这交易中心里也带不走几样大件。钩索可以换个更好的，治疗药剂之类的应急补给不能缺，返回卷轴也需要准备几张。要买的小东西还挺多，还是先去看看契约兽吧。为了不让预算超标，他直接朝售卖契约兽的商位区走去。一边走着，心里还有了一丝小期待。大体上来说，契约兽与魔物是一种东西，它的洞察术能够看到魔物的隐藏备注，对契约兽也是一样。运气好的话，说不定能挑到极品契约兽。张川失望了，由于商品都是活生生的契约兽或者兽蛋，他只能够在交互终端上查看契约兽的信息，例如从幼年至成年的所有形态，这是有概率觉醒的技能等等。用洞察术简陋的这个想法，只有到专门培育契约兽的基地去看实物才有可能实现。契约兽与召唤兽不同，一般都是从1级开始培养。张川自然是没有这个功夫，他准备买头等级在20级左右的契约兽先应付，以后再通过解除契约的方式更换。但是能当坐骑的成品契约兽似乎有点小贵，15至20级的起步价都要5万学分，资质竟然还只是黑铁，这划得鬼来！告辞！张川暗自道了一声，准备转身离去。他不太缺钱，但也不缺智商，资质越高，技能越强。就算是在秘境，黑铁资质的魔物也处于鄙视链的底端，连战鹰都有白银资质了，张川好意思骑着一头黑铁憨憨？这是家黑店吧？张川在心中腹诽道，转身就要去别的店铺看看。而在这时，一位身着袍服的男子迎了上来，神情兴奋地说道：“你是张川吧？我可算见到你了。”张川抬头望去，来者是一名20出头的男子，相貌还算清秀俊朗，但黑眼圈却极其明显。“你好，你是？”张川微笑问道。对方既然认识自己，那很大可能是自己的粉丝。
作为宠粉的网红，自然是要礼貌招呼。你好，你好，我叫谢安明，是复职学院的中级药剂师。谢安明先是做了自我介绍，而后笑道：我是你的粉丝，也是你的老乡，咱们都是长谷人。你当时死守的东关村，就是我老家。谢安明的眼中满是感激之色，声音都有些颤抖。那时我还没有把父母接收老家，如果不是你浴血奋战，我可能会自责一辈子。老乡见老乡，张川也觉得亲切，与其握手说道：那是我应该做的，如果没有守下东关村，我也会自责的。谢安明的手异常冰冷，似乎身体不太好。只见他看了眼交互终端，对张川问道：你是想买契约兽吗？我是这里的合伙人之一，可以给你介绍下。张川尴尬笑了笑，我急需一头坐骑，但你们这的契约兽一言难尽。的确，谢安明尴尬笑道，大试炼将近，所有物资都紧俏了起来，资质好的都被人挑走了。如果你只是想要一头坐骑的话，我倒是有一个建议。说罢，他在终端上为张川打开了另一个页面，介绍道：这是让契约兽生性的药剂，其实也可以作用在一些召唤兽上，你可以直接用这个培养战鹰，让它提升至5星。战鹰？听到这，张川微微一愣，问道：召唤出来的战鹰也可以用药剂升星？那元素精灵呢？元素精灵不行，只能作用于动物类的召唤兽。谢安明摇了摇头，继续说道：召唤兽和契约兽很像，召唤出来后只要不驱离就会持续存在，只要体型够大，耐力够好，是可以当坐骑的。我看过你的战鹰，比一般的要强很多，如果能将它的资质提升到5星，短距离的载人飞行肯定能做到。虽然药剂作用在召唤兽时功效会减半，但的确有很多人这么做。原来如此，张川会意的点了点头。事实上，他的战鹰已经能短距离载人飞行了。如果谢安明说的方法可能，那他将会获得一头飞行类坐骑。想到这，张川有些期待的朝终端看去，却顿觉牙齿一酸。下品黑铁资质升星药剂学分1瓶，下品青铜资质升星药剂学分1瓶，下品白金资质升星药剂学分1瓶。看到价格后，张川深吸了口气。从终端介绍上来看，下品药剂的成功率只有 30%， 作用在召唤兽身上可能就只有 15% 了。他的战鹰召唤可是 B 级技能，召唤出的战鹰已经达到了白银资质， 15% 的成功率，这得砸多少学分才能升到5星？正当张川计算成本时，谢安明这边似乎已经算好了。按照下品药剂的几率算，大约需要30瓶才能将战鹰升到3星，然后再使用破星药剂将其突破到4星或5星。算下来，你还需要你10瓶破星药剂。只可惜召唤兽无法突破资质，要不然……不等他说完，张川便打断道：你真的是我老乡吗？这一套下来，我得花多少钱啊？谢安明听罢，笑着连忙摆手道：那能让恩公你多花钱吗？这些药剂算我账上。送我？还有这好事儿？张川微微一愣。是的。谢安明点了点头，之前就有送过你一批炼体药剂，但被你退回来了。之前？张川稍稍思索，当即恍然大悟。套，在东关岭一战后，他的确收到了很多粉丝的礼物，但除了双骄和魔武手套，他都给退掉了。原来谢安明的礼物也在那之中。该奖励的防卫厅已经奖励了，我也不好意思随便收礼。虽然嘴上这么说，但张川的心里还是很期待的。自己守住了东关村，等于是救了谢安明父母一命。既然有救命之恩在，按道理这个礼是可以收的。不过自己的战鹰可是白银资质，谢安明能舍得送如此品级的药剂吗？此时谢安明好似看出了张川顾虑一般，说道：恩公，只要你有需要，我一定会尽量满足，我是个有恩必报的人，就等你这句话。张川双目放光，也不再客气，我要的可是白银资质的升星药剂。听到此话，谢安明当即愣住了。白银资质？你的战鹰是白银资质？全职精通的提升这么大，那岂不是能长距离载人飞行了？谢安明的表情虽是震惊，但却没有一丝迟疑。他当即掏出手机打起了电话，竟是询问白银资质破星药剂的库存。挂断电话后，他笑着对张川说道：太好了，白银资质的破星药剂有现货，而且还是中品的，按几率算5瓶就应该可以破星，我这就给你安排。张川听罢猛地一愣，抬手道：你确定要送我这么贵的东西？谢安明轻轻按下了张川的手。能有多贵？东关岭上千户人还不值这点小钱吗？小钱副职业这么赚钱的吗？张川倒吸了口凉气。他并不清楚中品药剂需要多少学分，但按常理来说，至少要比下品贵1倍以上吧。不等张川确认，谢安明便接着说道：这可不是我一个人的心意，有恩必报是我们谢氏宗祠的祖训。其实我早就想去拜访你了，但你住的地方我进不去。那倒是，自打成名以来，张川深刻地感觉到了什么叫高处不胜寒。无论是之前住的酒店，还是现在1001号别墅，没有预约，外人根本就接近不了。张川直视着谢安明的眼睛，想要在其中找到一丝异常，然而他的眼中除了感激以外，就只有热忱。话都说到这个份上了，张川也不好拒绝。他难掩笑意地说道：可以帮我打包了，谢谢。上帝用了7日创世，张川用了7天做好了进入秘境前的所有准备。这7天时间，他几乎没有去上课，大部分的时间都泡在了训练中心里。障碍厅、重力舱、机关室统统玩了个遍，实战训练用的召唤物更是一个也没放过。在超凡的战斗质感下，分身、笑之刃等几个新入手的技能算是磨砺的炉火纯青了。除此之外，他的战鹰也在谢安明的资助下提升为了白银5星，其翼展已经达到了5米之宽，拥有了长时间载人飞行的能力，并且他还觉醒第2项技能奔雷翼展，即在俯冲蓄能后以翅膀切割目标，
伤害惊人。召唤兽与契约兽本质上也属于同类，但契约兽能够突破资质，召唤兽却不行，毕竟是通过技能召唤出的魔物，技能什么品级，召唤兽便是什么资质。战鹰召唤本是1级前置技能，所召唤出的战鹰顶破天也就是黑铁5星。张川的战鹰能有白银资质，全靠觉醒天赋的加持。在这7天之内，张川也在确保身体状态达到巅峰时，喝下了剩下2瓶炼体药剂。第2瓶给了他2点敏捷，第3瓶则完全无效。由此看来，第1瓶炼体药剂的配方才是最适合张川的。截止进入秘境的前1晚，张川的属性已经达到了等级18级6842，力量132，敏捷132，体质132，精神132，不包含装备属性。夜色下，张川独自立于豪宅天台之上，俯瞰着山下的别墅群，一股豪迈之感悠然而生。在大家还忙着补足文化课时，他就已经可以进入秘境了。这样的特权虽是他人给的，却也是自己争取而来。从普通的守村人到万众瞩目的孤勇者，这中间只差了一次生死抉择，以后这样的抉择还会很多，希望我总能选对。张川抬头喃喃自语。翌日，张川乘坐传送阵来到了一座东洲海域的小岛上，此岛没有名字，只有编号为 WL3。WL 是亡灵拼音的缩写，3指的是危险等级，后面的则是意义不明的号码。WL3号小岛与东关岭一样，时不时的就会从裂缝中刷出魔物。这里建有高大坚固的堡垒，堡垒之上立着不少全副武装的职业者卫兵。你好，我要进入秘境裂缝。张川走到了裂缝入口前，向卫兵出示了通行证。这里的卫兵皆是从机械师转职来的冲锋者，其火力之强大，在清除低等级魔物方面有着全职业最高的效率，无疑是最适合从事军警角色的职业。那位冲锋者在检阅通行证后，当即认出了张川。只见他立正行了个军礼，说道：“你好，孤勇者，你的通行证没有问题，请你再出示一下圣灵药水。”怎么，还要出示道具吗？张川猛地一愣，这东西他可没带啊。是的，卫兵点了点头。最近有不少打金者为了省下成本，不按攻略预案中的计划携带药水，已经死了不少人了。现在上面要求我们检查每个人的圣灵药水，没有携带药水的，除非攻略预案上有说明，否则一律不放行。这……张川苦笑连连。他既没有按攻略预案携带道具，也没有在其中说明缘由。如此一来，就只有回去买圣灵药水了。这帮打金者坑自己不说，还坑别人。对腐败之地秘境拥有开发权的，不只是联合学府，除了学府的学生以外，还会有一些工会中的职业者从此进入秘境。这些人大部分都是打金者，为材料和装备而来。对于这帮人，张川全无好感。当别的职业者在前线拼命时，他们却躲在后方，炒材料、炒装备、炒技能，甚至会在大战之时将治愈药剂当作奇货囤积，致使大批的职业者重伤死去。这帮人真是够够的。就在张川烦躁之时，身后却传来了一道熟悉的声音：“张川，这要求！”张川回头看去，只见一身重甲的萧石秦正朝自己挥手，而在他的身旁还有个身穿道袍的男子，正是欧阳正英。萧学姐，欧阳学长。张川双目一亮，赶忙上前问道：“两位，你们也要进入腐败之地吧？我忘了带圣灵药水，能不能先在你们这买一些？”哈哈，你也太粗心了。萧石秦嘿嘿一笑：“我们可没带圣灵药水，你们也有免疫尸毒诅咒的能力。”张川猛地一怔，欧阳正英得意地捋了捋并不存在的山羊胡，笑道：“我既然是道士，当然有办法破解诅咒。”随后他从右掌一翻，手心上当即现出了一枚3角形的平安符。这是我自制的平安符，可在24小时内免疫诅咒。同一时间我只能做出3枚，多的1枚就给你吧，下次可别把重要道具给忘记了呀。欧阳正英笑着将平安符递到了张川手中。谢谢。张川感激道。萧世清眨了眨眼，对张川问道：“你怎么挑这么难的秘境练级啊？赤炎石灵它不香吗？我有克制亡灵的附魔武器，在这里练级效率会高一些。”张川找了个理由解释道。哦，萧世清点了点头，要组队吗？不过我们是来打材料的，会挑魔物打，效率不一定很高。组队？大可不必。张川可没想过组队，一旦组队，他就不能触发孤勇者披风的词条效果了，那得少整整80点属性呢。张川摸了摸后脑勺，没关系，我更擅长单刷。知道你厉害，但是也要小心点哦。萧世清和欧阳异口同声的嘱咐道。在寒暄了几句后，两支队伍便一前一后进入了秘境。腐败之地，恶臭扑鼻，死气浓郁。一只一展4米的战鹰翱翔于灰蒙的天空之上，而在战鹰的背上还立有一道挺拔的身姿，正是踏鹰而行的张川。他正环抱双手，身后的披风如旗帜般扬起，在风中猎猎作响。此时他的目光已锁定在了下方的洼地中，那里正有着一头满身污秽、溃烂不堪的丑陋魔物。魔物腐败屠夫，等级25级，资质青铜3星，技能恶臭瘟疫蓄力，冲击川谷沟锁石斧再生自爆。分析力3 5敏20体125晶石。看破小若火中若雷大若灵大抗毒大抗冰。特殊备注：他是个痴情种，身上怀揣着一份爱意。此乃任务道具，可开启神域任务。任务道具。张川嘴角一勾，取出了森之悲歌。通常情况下，击杀特定魔物或获得特定道具后，就有几率开启神域任务，这会为职业者提供一个短小的任务链。
按提示完成任务后将会结算经验与奖励，任务结算的奖励会比普通的杀敌结算丰富得多。张川能碰到这个任务，一方面是运气不错，另一方面还是要归功于自己的洞察术。若是普通的职业者，可是看不到这隐藏备注，很大可能会错过开启任务的机会。走你！张川毫不迟疑地指挥战鹰向下俯冲。这肥仔丧尸有着自爆能力，必须要尽快击杀。要是让他自爆了，就不算是职业者击杀，自然也就无法得到他身上的任务道具。哦！当张川向下俯冲之时，腐败屠夫也察觉到了敌袭，满脸横肉的他立刻干吼一声，朝着空中甩出手上的钩索。沾满血肉的钩索腾空而起，犹如一条扑杀猎物的丧尸巨蟒，卷起了阵阵恶臭的腥风。俯冲的战鹰尖笑一声，当即做出了横滚动作，避开了钩索。经过几天的训练，张川完全掌握了驾驭战鹰的技巧。此时的他已能做到在快速飞行的战鹰上蹦迪。这一横滚虽然迅猛，但完全影响不到他的平衡。咻咻咻！横滚臂。开钩索后，半跪在鹰背之上，张川立刻拉开满弓，使出了技能三连矢。3根漆黑的箭矢笔直射出，扎进了腐败屠夫滚大的肚腩中。砰！随着最后一支箭矢入腹，腐败屠夫立刻向后退出5米。这是3连矢的击退效果，只要魔物的体型没有超标，都可令其强制位移。而3发箭矢的接连命中，也触发了森之悲歌的附魔效果，怨灵冲击。只见那一坨大肉球在被强制击退后，又猛地后仰，似乎遭到了无形重击，眩晕了。张川见此，立刻斜挎弓箭，双手张开，熊熊，2团剧烈燃烧的火焰腾然出现在了其手掌之上。与此同时，他的身后也出现3颗红色法球，魔法装填结，熊熊熊，又是3团火球出现。这是事先存储好的火球术，其目的就是打出5连火球的极致输出。腐败屠夫具有传染瘟疫的能力，一旦染上瘟疫，将会降低20%全属性，持续半小时。张川虽能免疫尸毒诅咒，但这瘟疫可免疫不了，因此他可不想和这大胖子近战。战鹰俯冲急掠，好似一台战机朝着地面目标轰出了5枚导弹。比去格，轰轰轰轰轰，5发火球同时命中腐败屠夫，在其身上绽放出了一朵朵橙红色的巨大花球，空气中顿时弥漫起了阵阵焦臭味道。砰！一声闷响从地面传来，原来是那腐败屠夫被爆炸掀得飞起，又重重落在了满是血肉污泥的湿地之上。他发出了一阵干瘪的吼声，显然是受到了惊吓，其身上的烂肉已经烧糊了大片，连那张肥大的脸也萎缩了一半。要换做其他的魔物，受到这样的伤势，基本就可以打出 GG 了。然而，腐败屠夫却是一甩钩索，拉住了不远处观战的小怪污秽腐尸。污秽腐尸，那干瘪的尸体还未做出反应，就被钩索拖到了腐败屠夫的身前，随后被其一把擒住，并大口啃咬起来。同时，腐败屠夫那焦糊的伤口也在以肉眼可见的速度长出新的烂肉。食腐再生，张川眉头一皱，立刻朝那无辜的污秽腐尸伸出了手。魔能潮汐，隔空抓住目标后，张川又借着战鹰爬升高度的势头奋力一甩，将那污秽腐尸强行扔了出去。此举成功阻止了腐败屠夫的回血。啊！腐败屠夫见此，气得放声嘶吼了起来。那被烂肉挤成一道缝隙的眼中闪烁出了怨毒的光芒，恨不得将天上的蚊子捏爆。然而，他的右腿已经被炸断，根本无法站起来。无奈之下，他只得将目光投向其他的污秽腐尸。哗啦！钩索再度甩出，腐败屠夫又想故技重施，拉来小怪啃咬回血。然而，钩索才刚刚飞出，便有一道雷光闪烁而来，那竟是俯冲而下的战鹰。砰！锁链被战鹰用奔雷一斩切成2段。至此，腐败屠夫再无回血可能。啊！见此，屠夫气的是猛捶地面，无能狂怒。他大小也算是个精英怪，面对4、5个职业者都不虚的那种，今天却被一个人打得毫无还手之力，这简直是精英魔物的耻辱。不，我不能死在这里，我的爱还没有传达出去。想到这，腐败屠夫猛地发力，想要撑起肥胖的身躯。他虽然断了一条腿，瘪了半边脸，但为了爱，一定能。噗呲！一杆黑色长枪从天而降，从腐败屠夫的颈椎刺入，将其狠狠地钉在尸地上，同时也刺穿了他最后的希望。永别了，我的玛丽！腐败屠夫的泪水落下，流入了恶臭的泥沼中。他甚至没有看清击杀自己是谁，但无所谓了，是谁都得死。腐败屠夫用最后一口气施展了技能自爆，施法前摇下，他的身躯剧烈膨胀起来，好似一坨冲了水的烂肉。然而，就在他要发出生命中最后一声咆哮时，他却感受到了一阵剧烈的灵魂震荡。随后，他的意识以及玛丽的身影皆是破碎，为了虚无，差点就让他自爆了。枪杆之上，张川单足而立，长舒了口气。他的手中正拿着森之悲歌，还保持着拉弓的姿势。在战鹰施展奔雷一斩之时，他就已经从空中落下，给腐败屠夫来了一个凌空重击。谁成想，这一重击竟然没有将魔物致命，差点让他用出了自爆。还好他眼疾手快，立刻取下斜挎的弓箭，又补上了一记3连矢。如果让腐败屠夫使出自爆，任务触发不了且不说了，光是那爆炸的威力也足够张川喝一壶。这都多亏了平日的训练啊！除了双形态装备以外，切换武器就只能靠熟练度了。若是刚才慢上个1秒，很可能就是另一番景象。光有天赋和装备，还真处理不了这种突发情况。正想到这，张川的耳畔响起一阵提示音：击杀精英级魔物，越级挑战，全程压制。此战评分为 S 级，3倍经验奖励，获得3000点经验。
若干魔物材料已加入背包，稀有魔物材料瘟疫毒株出现，请用器皿提取存储。任务道具情书已加入背包，查看后可触发任务。稀有材料。听到提示后，张川猛地一怔，只见在腐败屠夫的尸体上正漂浮着一颗闪耀五彩光芒的球体，这是需要用特殊道具存储的材料，因此不会直接进入背包，而是会以光球的形式暂时存在，超过一定时间不提取的话就会消失。身为专业的职业者，张川的准备自然齐全，否则他将错过一次报复的机会。瘟疫毒株这材料可是个抢手货，可以用于炼金、附魔等加工类的做工，用法不同，功效也不同。炼制毒药可以害人，研制解药则可救人救己，而无论是哪种行为都有着极大的收益。毕竟是能减损属性半小时的能力，连张川都得躲着它。而且毒株是可分裂培养的，在他死亡之前会不断分裂复制体，相当于是一台有寿命的印钞机。这种材料通常只会出现在拍卖行里，让药剂公司出价竞拍。竟然抱着这种东西，我真是在用阳寿刷副本。张川一边暗叹，一边将瘟疫毒株提取进器皿。做完这一切后，他才回过头来查看自己最在意的经验值。只有3000点吗？秘境内给的经验值果然比现实中要少。出击杀柴狗人首领时可是奖励了点经验，同样是翻3倍，25级的腐败屠夫却只有3000点。若不是 S 级评分，恐怕就只有1000点了。要是5人小队一起打，还得更少。攻略秘境不可能时时刻刻在打怪，跑图、找怪、休整，这都需要时间。一趟秘境下来，至少花个2到3天时间。这趟下来，每人能刷到个18000点经验值，都算是顺风顺水。据统计，普通学府的学生每月会去2至3趟秘境，而名牌学府的人至少是4趟。东周联合学府的天骄们则是5趟起步。特别是大3学生，他们不是在秘境，就是在写攻略预案。除了上课训练以外的闲暇时间，还要兼职刷学分。正应了那句老话，努力的人不一定优秀，但优秀的人一定努力。像佐川太郎这种大2出就升到28级的人，算是十分拼命了。到哪都是这么卷。张川暗叹一声，在30级前，平均每个月能升1级已经是在飞了。要不是张川有能力单刷秘境并打出 S 级评分，他根本不可能在2个月内升到21级。不过按他这个速度，3天升1级也不过是轻轻松松。当然，前提是魔物数量足够刷的情况。在开放秘境中，魔物死后都需要时间刷新，这时间有长有短，短则几天，长则几个月，甚至几年。好在来腐败之地人不多，这里应该积蓄了大量魔物。如果是去赤岩石林，说不定还要和人抢怪。想到这，张川再一次庆幸自己做出了明智的选择。之后，他又打开了所谓的任务物品情书。亲爱的玛丽，自从在人头果树下见到你，我的心便属于你了。我那颗本已腐败干瘪的心脏，又因你而重新跳动。我再也抑制不住了。我将穿越海洋，去你的孤岛，等我。怎么说呢？写得很好。张川咂了咂舌，这文笔应该没有辜负9年义务教育。就在张川品味腐尸之间的爱情时，一道提示音响起：激活任务，悲伤玛丽，在24小时内找到玛丽并与之交流。此后激活下一步任务，果然是个任务链。张川双目一亮，任务链越长，奖励也就越丰富，这是所有职业者的共识。玛丽在哪？信中有提到人头果树，还有海洋和孤岛，那是什么地方？带着疑问，张川打开了神域界面，选择地图后，眼前立刻出现了一张黄皮纸画卷。地图上大部分都被阴影盖住，那是还没去过的地方。虽然看不出地形地貌，但却能找到地点标识。张川很快便发现了一个名为树下孤岛的标识，那里距离自己的直线距离大约有40公里。还好有坐骑，用11路起码要走上2-3个小时。张川长舒口气，随后关闭地图，翻身跃上了战鹰。东北方，走起！随着一声鹰啼划破天际，一人一鹰冲上了天空。就在张川离去后不久，洼地旁的山坡上冒出了几个鬼头鬼脑的人影，这是5个戴着小丑面具的职业者，职业分别为盾战、弓箭手、祭祀、元素法师、狂战。小丑面具是一种外观装备，没有任何的属性加成。带这种装备进入秘境，要么是纯属好玩，要么就是想遮挡面容。事实上，这就是一支打金者队伍，在秘境中也会做一些见不得人的勾当。队长，刚刚那颗五彩圆球不会是瘟疫毒株吧？盾战对一旁的弓箭手问道。这不明摆着的吗？腐败屠夫还能报什么稀有材料？元素法师轻哼一声，语气有些嘲讽。这东西值不少钱吧？狂战搓了搓手，眼中流露出了贪婪之色。元素法师点了点头，我在拍卖行里见过，最高拍到了800万，应该是30级前最值钱的材料了。卧槽，800万！盾战、狂战皆是发出了一声惊呼，都转头望向了弓箭手的队长。队长，怎么说？我们要不要抢过来？被称作队长的弓箭手沉吟不语，但眼中的贪婪之色已说明了一切。这时，女祭司开口了：碰到这么值钱的东西，我们自然不能放过，但先要摸清楚对方有没有开启英雄时刻的直播。如果开了直播的话，我们就只能借刀杀人了。女祭司的声音十分轻柔，但语气却是异常冰冷。其他几人听到这话，都会意的点了点头。进入秘境之后，就无法打开英雄时刻了，他们无法查看目标是否开启了直播，贸然动手，很可能会来一场直播抢劫。这无疑是在挑战警务署的底线，就算戴着面具，也要给你揪出来。而即便目标只开启了录制模式，败露的风险也不小。毕竟哪个职业者还没个保命手段呢？一旦让他逃脱，录制好的英雄时刻将会成为直接的犯罪证据。因此，这帮人通常都不会直接下手，而是想方设法的驱赶，
引诱魔物至目标附近，借刀杀人，等到目标被魔物杀死后，再上前搜刮尸体。这样的意外，他们制造了不下20起。就在几人回顾之前的意外时，弓箭手队长开口了：“你们没注意，这人的战斗方式很多吗？会弓箭，会魔法，还会掌感武器，而且是单人击杀腐败屠夫，无论是攻击时机还是技能威力，都强得令人难以理解。我没猜错的话，他可能是张川。”灰蒙天幕之下，张川盘坐在展翅翱翔的战鹰之上，从满是腐肉尸骸的尸地上方飞过。腐败之地不愧为最不受欢迎的秘境，即便是在100米之上的高空，也能闻到阵阵恶臭。且不谈其中魔物的强度，光是这令人作呕的环境就足以劝退不少人了。然而张川却神色淡然，毫不在意。相比战俘营，这里算是天堂，而且自己18级就有了飞行类坐骑，已经是羡煞旁人了。通常情况下，3转以内都很难获得长距离飞行的能力，一方面是技能品级不够，另一方面是钱不够。飞行类坐骑的奢侈度等同于前世的3叉戟或大牛，要不是有系统升级了觉醒天赋，张川的战鹰最多也就是升到青铜5星，那种程度只能做到中短程的载人飞行。飞行了约有10分钟，张川便听到了远处传来的轰鸣之声，犹如雷霆。放眼望去，只见天空上正不断绽放着蓝色火焰，就好似高射炮弹升空后炸出的屏障。前面是禁飞区，张川眉头一皱。禁飞区是很多秘境中都有的，不是说不让飞，而是飞起来极其危险或困难。很明显，前方的蓝色火焰就是一种危险的飞行障碍，要想通过此区域，只能是走陆路或者是贴地飞行。见此，张川立刻降低高度，朝前方一座山坡降落而去。降落之后，他立即查看地图，此时已经离标识的树下孤岛不远了，直线距离仅有不到2公里。然而当张川看到山坡之后的景象时，却是愣在了当场。只见山坡之下竟是密密麻麻的行尸走肉，一眼望去无边无际。这就是海洋吗？看到这，张川想起了情书上的一句话：我将穿过海洋去你的孤岛。原来腐败屠夫所说的海洋，就是这一眼望不到头的丧尸海。见此，张川暗暗皱眉，朝尸海凝视而去。洞察术，魔物污秽腐尸，等级10级，资质黑铁1星，技能腐蚀打击，分析力15敏15体15精5，看破全弱点。魔物呕吐腐尸，等级15级，资质黑铁3星，技能呕吐喷射腐蚀打击，分析力15敏60体30精10，看破全弱点。魔物念灵腐尸，等级18级，资质青铜1星，技能念灵空爆腐蚀打击自爆，分析力10敏20体15精80，看破全弱点。好家伙，张川深吸了一口气，这无边无际的尸海之中竟有着3种魔物，看来空中不断爆炸的蓝色火焰就是那念灵腐尸释放出念灵空爆，而有呕吐喷射技能的存在，张川也无法低空飞过尸海。这要怎么过去？张川暗暗皱眉，左边右边前方皆是一眼望不到头的尸海，他就是再膨胀也不可能一个猛子扎入其中，而天空之上又是不断绽放的念灵空爆，无论是陆路还是空路都行不通，应该还有别的办法。有了！张川思索了片刻，突然双眼一亮，他打开了背包，从中取出一个道具。这形似手雷的道具名为诱魔烟雾腐尸，功能是在1分钟内吸引魔物的注意力。张川所带的诱魔烟雾正是对付腐尸的。在秘境中有许多的特殊障碍，单靠实力莽的话很难处理，这时候就要依靠各种道具了，而善用道具也是职业者实力的一部分。诱魔烟雾是资料上的推荐道具，张川准备了有10枚，正好能应付这种情况。想到这，他立刻开启了技能2为一体，顿时力量飙升至了400。随后他运用投掷手榴弹的技巧，朝着南边扔出了一枚诱魔烟雾。咻！在巨力投掷之下，诱魔烟雾直接被扔出了近300米远。噗！诱魔烟雾一经落地，便扬起阵阵红色的烟雾，瞬时山坡下的尸海竟波涛汹涌了起来。只见密密麻麻、层层叠叠腐尸如潮水般向烟雾涌去。张川见到巨声效，心中一喜，而后又朝北面又扔出了一枚诱魔烟雾。霎时间，尸潮向着南北两面汹涌而去，中间则露出了一道泥泞的陆地。那溃烂不堪的海洋犹如被分割了一般。就是现在，张川暗道一声，翻身上了战鹰。咻！战鹰如同离弦之箭般低空急掠而出，于劈开的尸海之中快速飞行。这景象就好似尸潮在为这一人一鹰让路。咻咻咻！在飞行的途中，张川还在朝南北2个方向投掷诱敌烟雾。这片尸海足有2公里之广，必须要不断将腐尸引开，才能破浪而行。好在2公里对于战鹰的速度而言，不过是分分钟就能逾越的距离。第一枚诱敌烟雾还未完全熄灭，张川便已经越过了尸海。此时出现在他眼前的是一片空旷的荒芜之地。越过尸海后，张川直接从战鹰上跃下，而后指挥他冲向高空，并与其共享视觉。通过战鹰的俯瞰，张川总算看清了此地的全貌。这片荒芜之地仅有一座足球场大小，呈圆形，其周围便是那无边无际、缓缓流动的腐尸海洋，真就如同标识名称一样，这是一座孤岛。而在这座孤岛的正中，还藏有一棵巨大且凋零腐败的大树，其张牙舞爪的枝桠之上挂有一颗颗的人头，这正是情书中提到的人头果树。见自己已经到达了目的地，张川立刻施展了隐秘术，
让自己的存在感降至最低，而后缓缓地朝那颗人头果树摸去。随着距离的靠近，张川隐隐听到了一阵悲凉的哭泣声，这声音轻柔而空灵，听得人是背脊发寒。玛丽，张川朝人头果树下望去，只见一个全身溃烂不堪的女子正跪在树下，掩面哭泣。她的悲伤好似能实质化一般，让张川感觉身边的空气都粘稠了起来。张川一边靠近树下的女尸，一边以洞察术观察，女尸的属性立刻跃然于眼前。魔物悲伤玛丽，等级30级，资质黄金1星，技能蛊惑之眼收割，鬼步无影，被刺痛苦哭嚎斜杠悲怨领域。分析力80敏130体15斤150，看破大若灵小若火中若雷，超扛冰及扛毒。特殊备注：她本是个好女孩，她不该在这。黄金资质30级。张川深吸了口气，腐败之地仅是一个18级至24级的初级秘境，里面的魔物大多都在20左右，精英怪则为25级或以上。像这样30级的魔物无疑就是 BOSS 了，而且这还是黄金资质的首领级魔物，其属性值明显超标，根本就不是30级应该有的数据。除此之外，他的5个技能也十分难缠，其中最无解的便是悲怨领域，这是一个光环类技能，可让周围目标的精神力降低 30%， 并施加 50% 的减速效果，覆盖范围为半径50米内，多达50%的减速效果，再对应其130点的敏捷，这 BOSS 足以克制大部分的近战职业。而一手收割鬼步与无影背刺的配合，更是对法师、祭祀等后排有着极大威胁。说真的，正常发育的情况下，没个15-20人根本拿不下这个 BOSS。思绪纷呈间，张川前行靠近了悲伤玛丽，此时他的精神力已经下降了 30%。比去格，也不知是不是错觉，他感觉脑子没那么好使了，而且脚下也像灌了铅一般，动作都迟钝了下来。虽然他的发育极其变态，但面对30级的特殊 BOSS， 还是没有10拿9稳的把握。好在从任务的提示是交流而非击杀，随着距离的靠近，那呜咽之声也愈发的清晰，隐隐已经能够听到悲伤玛丽的碎碎念了。我想回家，我还能回去吗？骗子，他是骗子，我那么相信他。突然他猛地抬头望向了张川的方向，谁在那？竟然能识破我的隐秘术。张川暗暗一怔，心道这 BOSS 果然不简单。他干脆解除了技能，清了清嗓子，远远地朝玛丽问道：你似乎需要帮助。玛丽木然地望着突然现身的张川，眼神呆滞，就像是一个长期受到折磨、精神崩溃的可怜人。需要帮助吗？张川见玛丽没有反应，再一次问道。玛丽呆滞地点了点头，喃喃道：我想回家。你家在哪？在孤独城北的新月磨坊。孤独城，张川眉头一皱，这说的应该是神域世界中的城镇。据当年的玩家所说，神域世界极其广袤，单是人类势力范围内就有着7国64城，只不过这些主城并没有随魔物一起降临现实，关于他们的资料都是当年的内测玩家整理出来的，算是极其宝贵的历史文献了。由此看来，这位悲伤玛丽就是主城中的一名 NPC 了。你为什么会在这里？张川问道。我被诺拉格欺骗了，比去格。玛丽的面部已经溃烂不堪，但张川依旧能看到那抑制不住的悲伤情绪。随着这位腐尸小姐的喃喃讲述，张川对这 NPC 的故事也算了解了七七八八。她本是个富商之女，容貌秀美，身段婀娜，其追求者中不乏王公贵族。然而，她却爱上了一位才华横溢的诗人。在16岁生日那天，玛丽鼓足勇气与心上人私奔了，然后她就来到了这里腐败之地。回过神来的玛丽发现，心上人根本不是诗人，而是个亡灵法师。我那么爱他，他却骗了我，还把我变成了这样。我想回家。说到这里，玛丽又掩面哭泣了起来，而张川却远远站着，没有任何行动。他在等任务刷新呢，不是说交流后激活下一步任务吗？怎么没有动静？正想到这，玛丽又开口了：先生，你能带我回家吗？我的父亲很富有，他会奖励你的。再看，张川尴尬回道：没有任务指示，他也不清楚事情会朝那边发展啊。你不愿意吗？玛丽的眼中溢出了失望之色，低头道：是啊，我已经死了，怎么回得去呢？回去了也没人认得我吧？我竟然死了！玛丽一边抽泣一边喃喃，而张川却是猛地一怔，飞速向后退去。他在这股悲痛情绪中感受到了一丝怒意。我竟然死了！不，该死的是诺拉格！好！掩面哭泣的玛丽突然抬头，疯狂撕扯着自己那枯萎的头发，暴怒之余，她竟撕扯下了大块的腐败头皮，脓水顺着溃烂的脸颊流下，干瘪的脑组织在碎裂颅骨中微微蠕动。我他妈再也不来这里了！这炸裂的视觉效果直接让身经百战的张川破了防。他倒是没觉得有多恐怖，主要是恶心。而在这时，他的耳畔却响起了一阵提示音：叮！激活任务，击败悲伤玛丽，完成后获得奖励，并解锁下一步任务。尼玛，要打的话直接说啊，何必让我看一段恶心的剧情？张川一边在心中骂骂咧咧，一边飞速后退，并给自己套上了魔能护盾。就在护盾生效的一瞬，他的眼前便多了一张不可名状的俏脸。悲伤玛丽竟踏着收割鬼步扑杀而来，此刻脸与脸的距离只相差不到20公分。若不是张川心神强大，这一瞬恐怕要用一生去治愈。强忍住恶心，朝前伸出了双手。神罗天征！砰！近乎贴脸的悲伤玛丽瞬间被一股澎湃的魔能推开。噗！玛丽那溃烂的身躯被弹飞，
如布袋般连续翻滚落地。比去格期间还发出了一阵阵骨头断裂的咔咔咔声。张川默念的神罗天征其实是魔能护盾二段施法，在魔能护盾被提升为 B 级后，张川便可引爆护盾，将半径5米内的一切事物弹开。其形式很像《疾风传》中的忍术，这算是张川的一点小情怀。除此之外，魔能潮汐与魔能坍缩也对应着另外2个忍术，分别为万象天影与地爆天星。在弹开马力后，张川并未放松警惕。BOSS 的速度本就不慢，还有着范围减速的领域技能。此消彼长间，他倒是第一次陷入了速度上的军事。这一战要认真了。张川正想到这，被弹飞的马力又以一种非人类的扭曲姿势站了起来，同时那被摔断的四肢也发出了咔咔咔的声响，似乎在做着自我拼接。此刻他像是一个本就破败的玩偶，无论损坏到何种地步，都能在一通胡乱修复后重归完好。耐着性子听你诉苦，你却不知好赖。张川抬手召唤出双骄，切换为了长枪形态。同时目露寒芒道：这就送你回家。腐朽而腥臭的湿地上正立着一个墨色的倒三角体，这是张川在前往树下孤岛前留下的传送浮标，有此浮标存在，他便能在50公里之外传送至此。在临走前，张川还给浮标做了一番装饰，让它看起来像是一块普通的石头。然而这枚传送浮标还是被5名职业者给盯上了，他们正是刚刚窥探张川的打金者小队，番号为青藤蛇。这是一支隶属于东海城顽石工会的小队，由工会出资实行对低等级秘境的开采任务，每次任务所得都需要按比例上交工会，而制造各种意外则是他们赚取外快的方式。工会对此也是睁一只眼闭一只眼。现在他们盯上了张川，原因就是他所获得的瘟疫毒株。队长，他不会真去树下孤岛了吧？就一个人去？狂战侧头问道，声音有些颤抖。这支队伍常年混迹于腐败之地，对其中的各处地点都颇有了解。树下孤岛有多危险，他们清楚得很。且不谈穿越腐蚀海洋有多难，孤岛上的悲伤玛丽更是极其恐怖的存在。他可是连20人小队都能团灭的 BOSS， 就算张川再强，也不可能单刷他吧？被称作队长的男人沉默不语，但目光却是冷冽阴寒。他叫李龙，是一名24级的弓箭手。由于觉醒天赋只有 C 级，李龙也曾做过一段时间的守村人，但因为在魔物入侵时临阵脱逃，致使村民遭到魔物屠戮，他被永久剥夺了做守村人的资格。此后他又辗转各个工会，却从未充当过主力队员，一直在低等级秘境中打材料。受限于胆量与装备的品质，他也不敢进入更高级的秘境，其实力停留在24级已经有3年之久了。因此瘟疫毒株对他来说就是翻身的机缘。800万啊！就算与小队几人平分，也能换上一件极品蓝装。而且张川手上似乎还有着一把极品弓箭，虽是绿装，但也足够用到30级了。再加上他的飞行坐骑，这简直是一个宝库啊！只要拿到他身上的东西，进入更高等级的秘境，从而进行2转，走上真正的强者之路。想到这，李龙的呼吸不禁急促了起来。张川的出现能让他少走10年的路，在人生的转折点前，怎么能不让他兴奋？他不说话，是不想暴露自己激荡的心情。不过张川也并非一块好啃的肥肉。李龙看过他在东关岭一战与入学大比的表现，只能用4个字形容：勇冠绝伦。单凭他能独自单杀腐败屠夫这一点，李龙就已经明白自己根本不是他的对手。就算自己这边有5个人，也不一定能拿下他。最好的方式就是将附近的魔物全部引到他身边，趁他鏖战魔物之时，再以暗箭击杀。想到这，李龙开口对几个队员说道：不用管他要去哪里，只要记住我们要做什么就行。他留下传送浮标，就大概率会回来，去将附近的魔物全部引过来，给他一个惊喜。是，4人齐声应道，而后分头行动。树下孤岛，2道身影已经站在了一起，犹如2道墨迹，以飞快的速度交织、拉扯、对拼。一连20多个回合下来，双方都没有占到任何便宜。此时的张川已经将长枪切换了短剑形态，悲伤玛丽的攻速极快，且不按套路出牌。他在使用长枪时竟有些应接不暇，而双骄的短剑形态下有着30%的攻速加成，杀伤力虽然不比长柄武器，但却能跟上玛丽的凌厉攻势，转手为攻。枪枪枪，短剑与锋利的指不断碰撞，绽放出了阵阵火星。张川的防守密不透风，玛丽的攻势更是迅猛而诡异。他能在打出攻击的同时，用收割鬼步迅速调转身位，闪至张川的后方。即便是有做准备，却也只能勉强招架。就目前来看，双方是旗鼓相当，难解难分。此刻张川也不得不在心中承认，他打得十分过瘾。这场战斗给他的压力仅次于东关岭一战。当然这旗鼓相当也仅是一种假象，张川在与玛丽的战斗中还没有释放过一次攻击技能，仅仅是在用平 A 来试探他的走位罢了。他的总属性是玛丽的3倍，没有任何理由与其战成平手。之所以放水，仅是想找到破绽，发动最有效率的致命一击罢了。10几20回合下来，除了蛊惑之眼这个技能，张川已大致摸清楚了玛丽的路数。他会在张川攻击的一瞬突然拉开身位，并卡住平 A 的前摇，释放收割鬼步绕后背刺。不得不说很细节。不过战斗可不是绣花，光细节是没有用的。思绪纷呈之际，玛丽再一次朝着张川冲脸而来。张川知道，如果是用短剑迎击，他就会突然后退，等到自己动作成型后再变换攻击方式。因此这一次张川直接将短接切换为了长枪，就地使出了升龙挑。咻！果然玛丽在张川出招的一瞬急速后退，脱离了攻击范围。
正当他要乘此间隙发动收割鬼步绕后时，却被一股巨力挑飞了起来。啊！玛丽发出了一声干瘪的嘶吼，暴突的双眼中满是惊诧。他不明白，明明自己脱离了攻击范围，为什么还会被命中？然而，他哪里知道有一种技巧叫做二闪，升龙挑加闪现的组合技，成功让张川打出了一记出其不意的二闪。玛丽怎么也不会想到，原地释放的升龙挑竟然能突然增加范围，命中5米之外的自己。然而，这都不重要了。玛丽的身体已经浮空，如果不做出抵抗，那她将迎来一套笑之刃强化武器接浮空连斩，再接哈斯开不解释连招。哈哈！浮空的玛丽当即发出了刺耳的嘶吼，当即以她为圆心爆发出了一阵锋锐震荡波。这是隐藏职业深渊行者的职业技能痛苦哭嚎，能将心中的负能量瞬间爆发，在释放出冲击波的同时还能震荡精神。如果张川趁其浮空之时近身接浮空连斩，那么技能就会被精神攻击所打断，并陷入1至3秒的眩晕。好在刚才试探中，张川已经领教过此招，多留了一个心眼。这次他并没有使出自己的不解释连招，而是将长枪插在身旁，高举起双手，使出了魔能潮汐。升至 B 级的魔能潮汐已经可以拉取4个目标，在双手施法的情况下，还能控制住首领级魔物。嗡！随着一阵魔法波动，玛丽那溃烂的身躯便被定在空中。与此同时，更高的空天之上又闪烁起了一道雷光，那正是俯冲而下的战鹰。咻！积蓄好雷电之力的战鹰急掠而来，展开了闪耀着电弧的羽翼，朝着玛丽的腰腹部重重劈下。噗呲！空中的玛丽被瞬间削成了2段，如同2个麻袋一般坠落了在地上。正当张川以为战斗结束之时，玛丽那上半截身躯却突然从地上爬起，竟靠双手使出了收割鬼步。这是恐怖游戏吗？望着那扑面而来溃烂流脓的半截身躯，张川不禁心中一寒，估计这趟副本走完，自己要吃1周的素了。心里虽然恶心，但张川的身体却已动了起来。他飞速拔起身旁的长枪，在赋予风盾笑之刃强化后，朝前方恶鬼刺去。噗呲！笑之刃本身就能增加武器的锋锐度，而双交在长枪状态下也有 30% 的破甲伤害，枪尖如同扎入奶酪般毫无阻拦地刺进了玛丽的半截身躯。正当张川要释放笑之刃2段，用风元素将其切割为碎片之时，却突然感受到了一阵精神震荡，痛苦哭嚎。不对，痛苦哭嚎的 CD 没这么短。想到这，张川心中一凛，自己显然遭到了精神类攻击。如果不是痛苦哭嚎，就极有可能是蛊惑之眼了。这是一种幻术类技能，可以控制人的五感，一旦中招将会非常危险。但只要精神属性够高，对这种技能是有一定免疫力的。加上装备，张川的精神属性已高达212点，即便是在悲怨领域内也有148点，仍旧比悲伤玛丽的精神属性高出了18点。通常来说是可以免疫蛊惑之眼的，但不知为何，张川还是中招了。瞬间，张川视野内的一切变得缓慢了起来，腐败之地的灰蒙天空也染上了一层粉红色。再看一眼正前方，张川直接绷不住了。此时枪杆上串着的哪里还是悲伤玛丽，分明就是半截身体的黎路遥。果然中幻术了。张川心中一紧，立刻释放技能2为一体。瞬间，他的精神力达到了394点，扣除 30% 的减幅，也有276点，远远超过了悲伤玛丽的精神值。然而，大幅的精神力提升并没有让他摆脱幻境，他只感觉自己的理智正在一点点退化。朝前方看去，那被长枪刺穿的黎路遥正双手握住枪杆，他的胸前已被鲜血染红，但目光却是妩媚动情。臭弟弟，我帮了你那么多，你怎么舍得伤害我呢？黎路遥温柔笑道，握住枪杆的双手轻轻发力，竟将自己的身体朝张川拉近。噗呲，鲜血从后背的伤口中不断涌出，黎路遥却丝毫没有痛苦的表情，他就这样拖拽着身躯在长枪上移动。最终，他来至了张川近前，伸出了手来。难道你对姐姐我就没有一点感觉吗？我有你个棒槌！这蛊惑之眼有毒。此时的张川已经陷入了一种很微妙的感觉，他明知道眼前的是假象，却无法挣脱，就好似睡至半醒，明知道自己在做梦，但就是醒不了。时间一秒一秒过去，黎路遥的脸已经贴至了镜前，这也是张川第一次认真的观察她。不得不说，这位姐姐长得的确不错，秀丽之余还有着一股成熟女人的柔媚风韵，特别是那闪烁着晶莹光泽的双唇，令人忍不住想要一亲芳泽。不行了，这样下去要完。此时张川的五感已经不再受自己控制，他竟在隐约间闻到了黎路遥身上的香水味。通常情况下，魔法都需要吟唱或手势引导，在被蛊惑的状态下，张川的大部分魔法也都显示为了禁用。好在他有2个魔法是不需要引导的，一个是2为一体，但已进入了 CD， 另一个是时空间回溯，在对自己使用时仅需在心中默念即可。这是隐秘法师的前置技能，在经过全职高手的强化后，可让自身或指定事物的状态与位置回到10秒以内的任意时间点。嗡！随着一阵魔法波动，张川只觉自己被人从身后猛拽了一把，当穿过重重光怪陆离的虫洞之后，他出现在了10秒之前位置。此刻他手中的长枪还未染血，他的神魂也未陷入幻觉之中。腐败之地的天空依旧灰蒙，眼前的悲伤玛丽仍旧丑陋不堪。哈哈！趴在地上的悲伤玛丽满脸惊诧，发出了不甘的嘶吼声。而张川也是毫不客气地甩出了一发火球术，将他那半截身子炸上了空中。随后长枪切短剑，触发浮空连斩。短剑在笑之刃的加持下风絮乱舞。当最后一道寒芒落下后，积蓄的风元素荡然而出，
裹挟着张川的怒火，将那本就只有一半的身躯彻底肢解。一通伤害增加30%，暴击100%的不解释连招打完，悲伤玛丽已是彻底破碎。在那颗被风絮卷上半空的头颅落地之时，张川的耳边也响起了一阵提示音：完成任务，击败悲伤玛丽，获得经验指点，获得成就天赋破梦者，获得 B 级技能蛊惑之眼。好险！想到刚才的一幕，张川忍不住打了个寒战。这蛊惑之眼太邪性了，我的精神力明明高出他那么多，竟然不能免疫。想到这，张川立即查看起奖励来。通用技能诺拉格的蛊惑之眼 B， 可对精神力低于自己的目标进行蛊惑，唤醒其内心的欲念并产生幻觉。经改造，有1%的几率绝对生效，且无法解除。持续时间20秒，冷却时间5分钟。备注：该技能经过诺拉格的改造，可传承。可传承！张川双目一亮，这技能和2位一体一样，属于可传承的隐藏技能。在看过技能的解释后，张川总算知道了自己为什么会中蛊惑。这技能竟然还是被魔改的，能有1%的几率绝对生效。也就是说，无论对方什么等级，都能进行蛊惑，1%的几率都能中，我也太倒霉了。张川摇了摇头，又将目光投向了另一项奖励 ：A 级成就天赋破梦者，你将对60级以下职业者释放的幻术免疫，字越少，事儿越大。张川笑意难掩，有了这个天赋，3转之内的职业者都无法催眠自己，我再也不想中幻术了。张川恨恨想到。不得不说，刚才的幻术的确对他造成了一点阴影。不过，作为一个正常的男性，对风姿卓越的成熟女性有一点点潜意识上的欲念，也很合理吧。值得一提的是，在自己被蛊惑时，战音也消失了。毕竟是召唤兽，一旦主人的精神受到震荡，它就会因失去控制而消失。这也是召唤兽的一大弱势。如果是契约兽的话，还能以冲撞或嘶吼的方式唤醒主人。想到这，张川心中升起了一股后怕之感。若不是有时空间回溯，自己刚才可就真的危险了。就在这时，竟又有一阵呜咽的哭声响起。张川猛地一愣，心道：他还没死。朝哭声传来的方向望去，只见悲伤玛丽的头颅正侧躺在地，那裂成4瓣嘴还在一张一合，蓝的说道：先生，对不起，我受到诺拉格的控制了，我不是故意的，你还想骗我？听到这哭泣声，张川的怒火再起，一想起李自己被蛊惑时看到的画面，他就想将这丑陋的腐尸化为齑粉。可正当他要抬手凝聚火球时，却听到了一阵咯咯咯的声音，好像是牙齿打战一般。张川猛地抬头，却发现这阵声音竟来自于那棵挂满人头的大树。只见那些干瘪的人头已齐齐望向了张川，同时开口说道：竟能独自击败我的试验品，你很强啊！果然是恐怖游戏。见此恐怖之景，张川仅是咽了咽口水，但并未表现出畏惧之色。当过兵的人身上都有股肃杀之气，更别说守卫红旗的军人了，根本不惧魑魅魍魉。张川剑指人头果树，厉声喝道：大胆妖孽，竟敢班门弄斧！他虽表面气势汹汹，但心里也在暗自打鼓。能创造并控制悲伤玛丽的角色，等级绝对不会低。而且，悲伤玛丽曾屡次提到的诺拉格，张川听着也有些耳熟。在一番回忆之下，发现这竟是那个魔神任务的关键人物。任务目标：在枯豪山脉击败腐朽慈父的使徒诺拉格，夺回死神蜡烛。竟然是枯豪山脉的 BOSS， 为什么会出现在这里？张川眉头一皱，沉声朝人头果树问道：你就是诺拉格？正是，我乃腐朽慈父的使徒诺拉格。树上的人头震战了一阵后，齐声说道：你又是谁？为什么腐朽慈父的馈赠对你无效？馈赠？这说的是尸毒诅咒吧？张川心中暗暗猜测，没有说话。阿努比斯与那什么腐朽慈父的关系似乎不好，要坦白自己是他的勇士，估计会有不小的麻烦。而在这时，诺拉德却喃喃猜测道：难道你是死神的爪牙？果然，死神要对慈父动手了。预言家，刀了！张川深吸了口气，神域世界的 BOSS 都这么聪明的吗？自己还什么都没说呢，竟然被猜了出来。而在这时，挂在树上的诺拉格们又开口了：既然如此，我便不能放你走了。腐败之地就是你的坟墓。熊！诺拉格的话音刚落，整个人头果树便燃烧了起来。那是一缕缕蓝色的火焰，腾腾燃烧的同时，还发出了阵阵痛苦的哭嚎之声。就连悲伤玛丽的头颅也开始燃烧了起来。与此同时，这周围的腐尸们也愈发的躁动。他们原本不敢靠近孤岛分毫，而现在却在疯狂地朝这边涌来。层层叠叠、无穷无尽的腐尸，就如同突然掀起的潮汐，开始吞噬起海中洲岛。战鹰召唤！张川见此，立即召唤出了战鹰奥尔良。他可不想和这无穷无尽的腐尸浪费时间，正准备故技重施，使用诱魔烟雾在尸潮中拉开一道口子，怎么进来的怎么出去。然而，当他扔出2颗诱魔烟雾后，才发现这些腐尸根本就不受这道具的影响，他们似乎都被诺拉德控制了，眼里的目标只有自己，这可头疼了。张川暗暗叫苦，以飞快的手势引导出了3个魔法：召唤元素精灵火焰，召唤元素精灵冰霜，召唤元素精灵风暴。随着红、白、蓝3色光芒闪烁，张川的旁边立刻出现了9个召唤物：3个身材火辣的火焰精灵，3个轻纱萦绕的冰霜精灵，3个魁梧壮硕的雷霆精灵。9道身影一经出现，立刻将张川围在了中间，朝着奔涌而来的腐尸发起了攻击。此时的张川只感觉头晕目眩，连维持战鹰的存在都很勉强。召唤物的在是要占用精神力的，一次召唤9个元素精灵已经是他的极限了。
在此期间，他的施法会变得极不稳定，但这是最保险的处理方式。他必须要用元素精灵争取出10秒钟的时间，以度过传送技能施法引导。还好事先在远处设下了传送坐标，否则这波就只能使用返回卷轴了。就在张川做出引导手势，准备施展传送时，竟有一道幽蓝色的身影飘到了他的眼前。正当张川准备使用传送离开之时，一道幽蓝色身影却飘到了他的眼前。放肆！张川以为又有怨灵要攻击自己，立刻停下手势，同时也召唤出了圣灵之力，准备用一击直拳将其物理超度。而在此时，那幽蓝色的身影却开口了：“先生，可以帮我一个忙吗？”这声音空灵而轻柔，竟是悲伤玛丽。张川抬头望去，只见她已化成了灵体状态，身上穿着西式正统的古典长裙，优雅而端庄。只听她用祈求的语气说道：“诺拉格已经放弃了我们，而我们也得到了解脱。可惜我已经死了，再也回不去孤独城了。如果你有机会去孤独城的话，可以把我的胸针带给我的父亲吗？”“行，给我吧。”张川此时正赶时间，直接答应了下来。玛丽的胸针已加入背包，触发任务前往神域世界孤独城。谢谢先生，请告诉我的父亲，女儿错了，女儿爱他。见张川接受了任务，玛丽激动道：“现在就由我们来帮你一次吧。”说罢，他便转身飘向了汹涌来的腐尸，跟在他身后的还有其他飞舞的灵体，从身姿上看，竟都是17、18岁的少女。张川猛地一愣，不禁回望了眼那棵人头果树，原来那树上的人头都是类似玛丽这样的女孩，她们都是被诺拉格欺骗而来，成为了人不人鬼不鬼的腐尸。张川心中一怒，对玛丽的恨意也削减许多。这罪恶的源头都在诺拉格身上，这诺拉格到底在搞什么鬼？正想到这，阵阵爆炸声从前方传来，抬头望去，一道道蓝色的花朵在尸潮中绽放，那是以玛丽为首的女孩们引爆了自身灵体，这是一种名为念灵自爆的技能，比去格能造成强烈的精神冲击，也是腐尸们最惧怕的打击。在这一阵阵蓝色火焰中，成片的腐尸倒下，尸潮的推进脚步也慢了下来。借此机会，张川再次做出了传送的引导手势。嗡！一道蓝色光柱由他身上迸发，射向了天际。10秒后，传送引导完成，张川的身影顺着光柱冲天起，失在了树下孤岛。几乎是同一时刻，9个召唤物全部阵亡，整片孤岛瞬间被尸潮所淹没。自此，腐败之地再无树下孤岛，也再无悲伤玛丽，总算是逃脱了。这腐败之地还是有点挑战的。在经历一阵强烈的眩晕后，张川传送至了击杀腐败屠夫的洼地，本想着松口气缓一缓，却看到了地上有着大片张牙舞爪的阴影，正将自己笼罩其中。什么情况？他猛地抬头，眼前的景象却让他不禁爆出了粗口：“卧槽，这是怎么回事？”在天空之上，竟满是瞪着血红双眼的石斧秃鹫，而在地面之上，更是有着五花八门的魔物，什么污秽腐尸、呕吐腐尸、腐尸猎犬，简直应有尽有。在这成百上千的魔物之中，还有着3头精英级别的魔物。魔物：腐败的3头犬，等级25级，资质青铜3星，技能无畏冲锋死亡，凝视石斧再生亡灵火焰。分析：力7灵敏20体9灵精30。看破：小若火小若雷大若灵大抗毒大抗冰。魔物：腐败的魔化驯鹿，等级25级，资质青铜3星，技能无畏冲锋雌鹿召唤石斧再生犄角打击。分析：力4灵敏9灵体30精50。看破：中若火中若雷大若灵大抗毒大抗冰。魔物：腐败巨猿，等级25级，资质青铜3星，技能疯狂打击污秽呕吐石斧再生重力压杀。分析：力6灵敏9灵体20精50。看破：中若火小若雷中若灵大抗毒大抗冰。就在张川观察眼前魔物之时，魔物们也发现了突然出现的猎物，他们齐刷刷地朝张川看来，发出了一阵阵干瘪的嘶吼声。此时的张川就像是迷路的羔羊，走入了狼群之中。魔物都聪明到这个地步了吗？还知道蹲传送浮标的？惊诧之余，张川心中满是问号。他设立浮标的地方就是斩杀府败屠夫的洼地，虽然是有一些游荡的污秽腐尸，但数量并不多。怎么突然冒出了这么多魔物？光是精英级魔物就有3头，这简直是刚出狼窝又入羊圈啊！张川抬头望向身前的3头魔物，嘴角划过了一丝笑意。无穷无尽的腐尸难以对付，但3头精英级魔物还是可以承受的。他们主动找上门，倒是给自己省下了不少时间。想到这，张川不再去计较这些魔物的来历，眼下最重要的还是先把这些经验值收入囊中。还敢蹲我？今天一个都别想走！羔羊摊牌，猛虎出笼！张川双手高举，如摇手花一般召唤出了长枪。腐败之地洼地旁的山坡上，5名职业者皆是振奋异常。当传送浮标上闪烁其蓝色光辉时，李龙的心都要跳出来了。如果可以的话，他恨不得亲上自己一口。我就知道他会传送回来。趴在地上的李龙激动地猛捶地面，另外4人也是呼吸粗重，眼中尽是贪婪。他们已经将方圆3、4公里内的魔物全部吸引了过来，就等张川传送过来，自投罗网。本来还以为要等上一段时间，却没想到他这么快就回来了。由此可见，他一定是遇到无法应对的情况，要么是被腐尸围困没登上树下孤岛，要么就是被悲伤玛丽给劝退了。果然，即便是孤勇者，也不可能是悲伤玛丽的对手。而他们引来的3头精英级魔物也不是那么好对付的。张川能够单独击杀腐败屠夫，不代表他能同时应对3头精英级魔物。
更何况还有成百上千的杂兵腐尸，连天空也被石斧秃鹫给封锁了。就这局面，哪怕是一支装备精良的10人小队，也得团灭于此。等到张川和魔物鏖战到弹尽粮绝之时，再用远程技能发动偷袭。只要在录制的视角之外动手，就算他开着英雄时刻的直播，直播间内的人也不知道是谁干的。想到这，李龙的嘴角不禁歪了起来。来到完事工会后，我一直在这恶臭之地刷材料，今天我要起飞了。就在李龙畅想未来之时，一旁的狂战士却开口问道：队长，他怎么一点反应都没有？不会是吓傻了吧？可能是没尿裤子都算他内心强大了。李龙笑了笑，以鹰眼视觉望向了远处的张川，只见他已是持枪而立，神色飞扬，眼中满是兴奋之色，就好似走路捡到了钱一样。这是什么表情？见此，李龙猛地一愣，心中起疑。就算装备好，实力强，但也是有等级上限的。张川的等级不过才18级，被如此数量的魔物围攻，难道不应该感到害怕？莫非他还想着刷一波经验？搞笑吧？当那3头25级魔物是假的？李龙摇了摇头，他实在想不出张川开心的理由。面对如此危局还能笑得出来，只能说明此人是个战斗疯子。他能在东关岭一战中存活，是因为有举国奏响的战歌。现在他可什么增幅都没有，等会他就笑不出来了。秘境的水这么深，还选择单刷，真是太年轻了。李龙在心中暗暗冷笑。说实话，他不喜欢张川。同样是 C 级觉醒天赋，同样是守村人，为什么他就能享受到那举国奏响的战歌？如果当时自己也有战歌增幅，说不定能撑到救援到来。那样的话，自己也不至于当逃兵，更不至于在工会里捡垃圾。名望的云泥之别让李龙心生妒忌，小丑面具下的脸孔都扭曲了起来。孤勇者必陨落于此。就在李龙因嫉妒而扭曲之时，前方突然闪烁起了剧烈的金色强光。那是什么？青藤蛇小队的几人都惊呼出声。只见张川的身上骤然迸发出了万丈金光，一道巨大的虚影正在金光中缓缓浮现。通过鹰眼视觉的观察，李龙看到了一个手持丈八蛇矛、身着红绫甲胄的法相虚影，他正笼罩在张川身上，不怒自威。这是什么？他怎么还有阴阳师的技能？李龙惊呼道。阴阳师是阴府掌握的隐藏职业，该职业不仅有着诸多诡异的技能，更能召唤强大的式神作战，是集削弱、控制、输出、召唤辅助于一身的 bug 级职业，其全面程度仅次于龙域的道士职业。然而道士职业的成型时间极其漫长，而阴阳师在一转后便能发挥出强大的战力。什么元素法师、魔能法师，在阴阳师面前都有着天然的劣势，因此该职业的转职途径也被阴府列为了战略级绝密，哪怕是前置技能的信息都不曾对外透露过分好。张川身为龙域人，怎么可能会有式神？难不成阴阳师的技能与转职途径已经被破解了？正当李龙思绪纷呈之际，张川已经动了。只听一道尖啸划破长空，张川已然持枪杀入了敌阵。笼罩周身的法相虚影更是高举起了丈八蛇矛，朝着身下的污秽腐尸就是一通横扫。轰！一道金色火焰卷成的半月画出，将眼前的污秽涤荡为了飞灰。没错，是飞灰。污秽腐尸在那法相面前，不仅不是一合之敌，更是连残肢碎肉都不能留下。轰！轰！轰！此时腐败的大地上正有一条游龙席卷，突入敌阵的张川可谓是大开大合，长枪拖拽着长长的金色尾焰，就好似舞动的长龙，在一众魔物之中上下飞舞。污秽腐尸、呕吐腐尸、腐尸猎犬，这些污秽之物只要沾上一点金色火焰，便是轰然炸裂，化作点点星火。战龙在眼，十方俱灭。就在张川大杀四方之时，3头25级的精英魔物却仍旧立在原地。这一切发生的太突然了，比去格他们仨完全没有反应过来。等到那条游龙停下之时，他们身边的喽啰竟已被横扫了个七七八八。好！腐败魔化驯鹿率先发出一声嘶吼，这是一种性格高傲的魔物，被人当面击杀小弟，自然是愤怒异常。而在此时，腐败3头犬与腐败巨猿也反应了过来，那该死的人类竟然绕开了自己去击杀低等魔物，他对精英级魔物还有没有一点敬畏之心？好！面对身前矮小的人类，这3头精英级魔物同时发出了嘶吼。这倒不是因为他们心有灵犀，而是从刚才的战况来看，这人类似乎不好对付。同时嘶吼不过是想给自己壮壮胆而已，吼那么大声干嘛？是等不及了？现在就轮到你们了。清扫完污秽的张川掏了掏耳朵说道。应！魂降临的持续时间只有500秒，他率先击杀小怪的目的就是为了尽快积攒怒气，只要怒气积攒完毕，就会获得100%的伤害加成，那时再去对付3头精英魔物，效率会更高，也会更加稳妥。除了悲伤玛丽以外，腐败之地有5大精英魔物，最强者为腐败屠夫，其次为腐败巨猿，剩下的则是腐败3头犬、腐败魔化驯鹿以及3爪秃鹫。比去格随便从中拎出来一个，都能独占一个5人小队。张川倒是已经击杀了其中的老大，但却没有一点轻敌之心。这可是真刀真枪的战斗，稍有不慎就没有然后了。此时怒气值已经积蓄到了99%，只要随便平 A 一下就能叠满。张川扫视着3头精英魔物，想这个荣誉应该给谁。而在这时，那腐败3头犬率先坐不住了，只见他正摇晃着3个脑袋嘶吼而来，奔跑之际还甩出了一缕缕绿色的浓液。张川眉头一皱，满脸厌恶。腐败之地应该改名为减肥之地，来了这里一趟真是为头大减。
张川一边在心中吐槽，一边熟练地舞动长枪，枪尖的金色烈焰在一阵飞扬之后，猛然化成了一道龙卷，轰向了扑杀而来的三头犬。这只是一记朴实无华的重击，但在阴魂法相的加持下，却变得有些花哨了。砰！凌空扑杀的三头犬当即发出一声哀嚎，其卡车般大小的身躯竟飞出了10米之远。见此情景，另外2头魔物皆是打个哆嗦。在腐败之地，能一击拍飞他们的只有悲伤玛丽。这个人类不对劲。同时，震惊的还埋伏在一旁的青藤蛇小队。在张川一击轰飞三头犬后，李龙立刻悟了，被3头25级的魔物围攻，为什么会笑？那自然是有能力将他们全部灭杀。什么 C 级天赋，什么无知散人，都是龙域的战略忽悠。张川绝对是核武级的职业者。想到这，李龙当即起身对另外4人喊道：“这单不干了，青藤蛇撤退！”然而他话还未落音，便听到一阵阵嘶鸣声。只见另外4人已经先他一步召唤出了坐骑，做好了跑路的准备。你们望着先自己一步做好撤退准备的队友，李龙叹了口气，心道也不怪他们，一击轰飞地狱3头犬，任谁见了都淡定不了。张川的等级绝对有诈，18级单挑3头精英魔物，不落下风。如果将见所闻告知公会，也算是立功一件了吧。临走前，李龙还不舍得看了眼张川，本想靠摸尸翻身的，照这个情形看，再不收手，只会是鱼翻白肚皮。另一边，战斗还在继续，腐败魔化驯鹿已朝张川发起了无尾冲锋。对于这一技能，张川可不陌生，无法打断，可调整方向，冲锋时会携带风压。最好的应对方法就是用位移闪避。然而，这次张川想尝试一种新的处理方式。霸体并非减伤，能一刀剁死的，为什么要秀来秀去？假如能在对方冲锋时用伤害将其灌死，也就没必要闪避了。想到这，张川立刻开启了收割鬼步，瞬间便与魔化驯鹿拉开了20-30米的距离。在确保达到安全距离之后，他又使用了2位一体，同时双手持枪，腰身向后回转。3重蓄力。3重蓄力是盾战士的前置技能，能够在5秒内进行3次蓄力，每次蓄力都将获得 20% 的伤害加成。这是盾战士为数不多的伤害型技能，而经过全职高手的进化后，张川仅需3秒便可完成蓄力，并且每一层蓄力都有 30% 的伤害加成，最后一层蓄力还可增加双倍暴击伤害。叮叮叮，随着3道红色光芒在身上闪烁，蓄力完成。此时的张川只觉得体内正有一头猛兽在嘶吼，仿佛随便一抬手都会释放出天崩地裂的气势。满怒气的状态下，他本就有着 100% 的伤害加成，现在3重蓄力又提供了 90%， 而且还是在用2位一体强化了力量的基础之上，再算上3段蓄力的双倍暴击伤害，这一击蓄力攻击伤害加成累计高达 600%， 哪怕换作是悲伤玛丽来也是一击必杀。在张川蓄力完成的下一刻，魔化驯鹿已如推土机般冲撞而来，那如枯树枝桠般的鹿角就好似张开的爪牙，似要将前方之物撕碎。然而鹿角的前方是横扫而来的长枪，轰！长枪破空，龙啸9天。魔化驯鹿那小卡车般的身躯在接触到金色烈焰的一瞬就经历了3重变化，它从皲裂到破碎，再到爆燃为火星，仅用了一息时间。哇！远处的腐败猿猴见此，当即发出了一声惊恐的啼声。他望着魔化驯鹿化成的点点星火，幡然醒悟，眼前的人类根本就不是猎物，自己才是。想通之后，腐败猿猴猛地回身纵跃，想要以敏捷的身法逃走。然而张川哪里会让到手的猎物逃走？只见他脚下生风，运气了迅捷步伐，在飞速奔跑1秒后，身形竟消失得无影无踪。这是迅捷步伐升至 B 级后自带的隐身效果，能在奔跑后的1秒遁于无形之中。腐败猿猴正夺路狂奔，时不时还回头望一眼身后的张川，见其没有跟来，不禁松了口气。可当他再次转头时，身前却多了一道持枪的身影。好！腐败巨猿被吓得魂飞魄散，当即一个纵横跃起，想要从张川的头顶一跃而过。然而这却给张川省去了升龙挑的功夫。长枪化剑，风絮凝聚，浮空连斩。腐败巨猿才刚刚跃起不久，身上就闪烁起了道道寒芒。笑之刃下，剑光裹挟着风絮，在魔物肌肉虬结的身躯上放肆切割。如果神域世界会显示伤害数值，那此刻必定是红色数字飞溅，血条成块状消失。噗呲！当最后一道剑光划破喉咙，腐败巨猿的生命也被强行结束。风遁、笑之刃的2段施法也就没有必要在其身上浪费了。恰好在这时，那被戳爆一个脑袋的3头犬又站了起来。他刚才都沉浸于重伤的剧痛之中，还未发觉2位同僚已死，竟主动朝着的张川吐出了2团亡灵火焰。放肆！张川短剑横劈，将积蓄的风元素全部放出，呼啸的乱风瞬间击溃了亡灵火焰，将其化成了一缕缕幽蓝色的绸缎。正当绸缎飞舞之际，却有一道钩爪从中探出，刺中了3头犬那豁大的伤口。下一刻，张川从幽蓝绸缎中冲出，就如同一把匕首般将这绸缎刺穿。呲呲呲！随着机械钩爪的拉扯，张川的身形以迅雷不及掩耳之势闪至了3头犬的面门之前。噗呲！短剑直刺，由其眼窝直插入了颅腔。哗啦！又是手腕一转，刺入颅腔的短剑横劈而出，将其削成了上下2半。嗷！3头犬再次发出了痛苦的哀嚎。现在他只剩下一颗头颅了。在将3头犬开颅之后，张川还未停下动作，转而又把短剑化为了长枪，对着其前肢猛然刺下。刺！长枪如一颗钉子般将磨盘大的狗爪子钉在地上。
随后，张川又是开启了收割鬼步，3步并作2步攀上了三头犬的脊背之上。这一套动作极其迅速，别说三头犬已经处于剧痛之中，就是满状态之下，估计也反应不过来。攀上其身躯的张川快速取下弓箭，对着三头犬那唯一完好的脑袋就是一发3连矢。砰！3箭连珠，怨灵冲击触发，三头犬当即受到了强烈的精神冲击，整个身躯荡然一震，僵直倒地，比躯格。强烈的精神震荡对亡灵类魔物极其致命，受尽折磨的他本就处在崩溃边缘，再遭此重击，根本抗不过去。至此，3头精英魔物全部死亡。此时的张川正手持弓箭，独自立于庞大的尸首之上，他缓缓扫视着潮湿荒芜的大地，巍然不动，一言不发。其冷峻之姿，好似在对腐败之地宣告：我三爷才是这里唯一的猎手。然而，他其实什么都没想，只是在等战斗结算的提示而已。不对啊，怎么还不给我结算？张川心中暗道，扫视着腐朽的大地，寻找自己漏掉了猎物。可放眼望去，地上面还有一头魔物存在。就在张川疑惑之时，却注意到了空中传来的聒噪之声。天空之上还盘旋着大批石斧秃鹫，足足有数百只多，密密麻麻。他们正垂涎3头精英级魔物的尸体，久久不肯离去。原来把你们给忘了。张川咧嘴一笑，想起了被自己遗忘的猎物。不过，面对如此数量的魔物，张川不禁眉头微皱。空战并不是他的强项，要吃下这些石斧秃鹫，还真有些难度。不过，办法总比困难多。思索片刻之后，张川立刻有了计较。魔能坍缩，魔能坍缩，魔能坍缩。在一通连续施法后，张川的身前多出了3颗微型黑洞。这是一种延迟类的控制魔法，能释放强大的引力场，将周围10至100米内的物体拉取到黑洞中心。不过，这技能有着3秒的延迟，如果想要在瞬间产生效果，就必须配合另一种魔法——魔能装填。那，嗡嗡嗡！随着魔法的施展，张川的身后多出了3颗法球。此法球能是先存储魔法，而后进行无引导瞬发。这就是张川对付数百只石斧秃鹫战术。他要以3体的混乱之舞吞噬天上的所有污秽。装填，再释放。3颗散发着黑暗之光的法球同时飞出，它们已经各自生成了引力，在相互的牵引作用下，开始无序旋转起来。1秒后，3颗黑洞踏着诡异的舞蹈，徐徐飞向了空中。空中那大群的石斧秃鹫立刻感受到了危险，连忙盘旋掉头。然而已经晚了。此时，灰蒙的天空已开始扭曲，大群的石斧秃鹫被那混乱的引力场捕捉，被动加入了3颗黑洞间的诡异舞步。5秒过后，天空之上的石斧秃鹫已全部被卷入涡流，它们在引力的牵引下，竟汇聚为了条状，就好似缕缕纠缠在一起的破败缎带，混乱而诡异。与此同时，张川已乘坐奥尔良腾空而来。当到达合适位置后，他一跃跳下了战鹰，如鱼入海般投身于了那混乱的引力场中。他来此是为了释放阴魂降临的第2段技能断流战吼。方圆数100米之内的石斧秃鹫已经汇聚为了一坨混乱的线团，尽数笼罩在了断流战吼覆盖之下。张川双目微闭，感受着体内的阴魂之力。此刻，他仿佛与那万人敌的3将军融为了一体。姓张名川字老三，万古流芳。张川默念一段贯口，双目骤然睁开。莽撞人！随着一声暴喝，断流战吼释放。浮空的张川猛然发出了振聋发聩的怒吼，那摧枯拉朽的音波裂空而过，如湮灭风暴般席卷天地。数百石斧秃鹫尽数碎裂，仿若飞灰。吼声足足持续了5秒。在天地恢复宁静之后，张川的身形也呈自由落体下坠，不偏不倚地落在了疾掠而过的战鹰身上。当他从鹰背上站立起身时，耳畔也响起一连串的提示音：恭喜，你赢下了一场遭遇战。击杀精英魔物，腐败3头犬；击杀精英魔物，腐败魔化驯鹿；击杀精英魔物，腐败巨猿；击杀魔物，污秽腐尸星号216，呕吐腐尸星号112，腐败猎犬星号135，石斧秃鹫星号592。越级挑战，以少胜多，全程压制。此战评分为 S， 获得3倍经验，累计获得经验值点。魔物材料已加入背包中，获得稀有材料腐败鹿角，获得坐骑奖励绿妖雄鹿，绿色，经验值已满。斜杠，感谢神域意志的馈赠。战鹰之上的张川难掩笑意，如果不是这帮魔物莫名其妙聚在了一起，还不知道要折腾多久才能刷到这点经验值。现在可好，5分钟不到就能升级了。你升至19级，获得5点自由属性点，2点技能点。等级19级，斜杠，自由属性点5，技能点2。再努把力，马上到20级了。进入腐败之地半天不到，张川就已收获了近5万经验值。别说是其他的职业者，就连他自己都觉得不可思议。原来升级是这么容易的吗？这才刚升到19级，又离20级不远了，只差了1万多点经验而已。只要神域意志再给自己刷4头精英魔物，就能达成。20级后，张川就能升级自己得专属装备孤勇者的披风。这装备可是给了他莫大的帮助，全属性加20已经是够超标了。5组队的话还能触发词条，再加20点全属性。其在绿色3星时就给自己提供了160点属性，相当于一个24级职业者的属性总和。这哪是孤勇者的披风，这明明就是孤的披风。不知道进阶后又会出现什么变态属性。张川抖了抖披风上的灰烬，满心期待。随后他又将目光投向了另外2项奖励，一项是稀有材料腐败鹿角，这是附魔时破星的关键材料，虽然不及瘟疫毒株那般价值连城，但也能卖个10来20万。另一件则是种特殊装备坐骑，坐骑绿妖雄鹿，
品质绿色3星，属性力量+10，体质+30，等级要求16级，职业限制重甲类职业。词条1：护主，骑乘时可为主人抗下30%伤害。3星绿装算是小极品吧。张川暗暗啧舌，虽然契约兽和召唤兽都能充当坐骑，但却动摇不了坐骑类装备地位。第一是装备坐骑后能享受属性加成，第二是它能被附魔觉醒词条，这都是契约兽与召唤兽不具备的。不过要穿戴坐骑类装备，就必须要是重装类职业，否则是没有这个特殊装备栏的。无所谓，能卖钱就行了。张川耸了耸肩，绿妖雄鹿虽不能被他使用，但不影响他转手卖钱。绿品的3星装备最少都是20万起步，他已经是一身极品，对装备的需求并不高，对钱的话就更加不太敏感。他满脑子都想着要提升实力，就算是花钱，也必然是砸装备、砸药剂等等。钱嘛，只不过是工具，是消耗品，还差1万点经验，不升到20级，绝不出去。正想到这，张川的耳畔又响起了一阵提示音：叮！激活支线任务，击败青藤蛇小队队员。叮！激活支线任务，击败青藤蛇小队队员。05，击败24级弓箭手李龙。01，击败24级狂战士曹峰。01，击败24级盾战士关定州。01，击败24级祭祀曾密。01，击败23级元素法师何成安。01，又是 PVP 任务，青藤蛇小队，什么鬼？听到系统提示后，张川满脸疑问，这个任务触发的属实有些突兀了。自己在腐败之地游荡这么久，连个人影都没看到，怎么好端端的就触发 PK 任务了吗？系统列出的人名也是听都没听过，应该是素不相识的职业者。难不成系统这是要让我杀人夺宝？张川低眉思索，觉得事情不太简单。系统的发布的任务一直都很符合他的三观，也从来不会用任务绑架他。他既然能给出这个任务，那便说明自己有理由击败这5人。想到这，张川命令战鹰在空中盘旋巡视了起来。不一会儿，他便在奥尔良锐利的视线下发现了一些细节。在这洼地的周围，竟散落着不少已被使用过的诱魔烟雾，而且在距自己不远的地方还发现了一串脚印，似乎出自于4体类坐骑。当这2个线索联系到一起后，张川当即明悟了过来。原来这点经验值是这5位老板刷给自己的，他们一定是发现了我的传送浮标，然后用诱敌烟雾将魔物引到这边来蹲我。好家伙，竟然是借刀杀人！燕修说的没错，秘境的水果然很深。猜测到青藤蛇小队的计划后，张川不禁气得咬牙切齿。在他还在做守村人时，就有听说过这样势力，在秘境中有这么一帮不法之徒，他们会将魔物引至其他职业者的营地，待别人被魔物围攻致死后，再去摸尸体敛财。系统果然护我，我必完成这个任务。张川将拳头握得啪啪作响。按照以前的 PVP 任务来看，一个人头应该有6000点经验，5个人头就是点。可以，这帮人足足给我送了点经验值，还真有点感谢他们呢。想到这，张川立刻唤来了战鹰，翻身而上，顺着那一串慌乱的蹄印追踪而去。与此同时，青藤蛇小队的一众人等却停止了奔逃，他们让自己的契约兽继续向前疾驰，而本人却照着隐匿斗篷龟缩在了原地。此举是为了引开追击而来的张川。比去哥，队长，你觉得张川真的会追过来吗？会不会多此一举了？狂战士曹峰抖了抖隐匿斗篷，对李龙问道。李龙低声骂道：你别乱动，小心驶得万年船。我们的诱魔烟雾和脚印都留在了现场，只要心思细一点的人就能发现。李龙是个心思极其细腻的人，且十分擅长站在他人的角度上思考问题。如果他是张川，想必也会奇怪那些魔物的来历。一旦发现遗留在现场的诱魔烟雾，很容易就能猜测到事情的真相。而作为一个能单挑3头精英级魔物的狠角色，绝对没有理由放过自己这帮人。如果怕追击的话，我们为什么不直接出秘境呢？一旁的祭祀曾密疑惑问道。李龙摇了摇头，说道：现在出去不合时宜。张川是有官方背景的人，肯定会对这件事情进行调查。如果现在退出秘境，那时间点就和这件事情正好对上了。龙域官方要调查起来，我们的嫌疑会很大。我们现在只能暂避风头，晚一点退出，尽量减小自己的嫌疑。听罢，其他4位队员皆是点了点头。新到李龙不亏是老江湖，心思就是细。就在这时，元素法师何成安也点头称道：我刚才在引怪的时候，还顺手围了个2人队。要是咱们能躲过这一劫，说不定还有一发保底收益，是吗？李龙笑道：干得漂亮，正所谓贼不走空，出来一趟，总得要捞点好处才行。何成安此举深得李龙赞赏。就在这时，祭祀曾密低声喊道：小心，他来了！其他几人听罢，猛地朝空中望去，只见一头雄鹰正展翅翱翔，快速飞来。见此，青藤蛇小队的5人皆是屏住了呼吸，巴不得将头缩进肩膀里面。也不知是不是错觉，在战鹰经过头顶时，他们都感受到了一股强大压迫感，就好似上方有什么大恐怖经过，身体颤如筛糠。1秒、2秒、3秒，御鹰而行的张川渐行渐远，似乎没有发现青藤蛇小队的众人，还是太年轻了。李龙心中激动无比，张川果然是顺着坐骑们的脚印追踪而去，他的计谋生效了。见此，李龙不禁得意大笑起来。我们安全了，可以把契约兽召唤回来了。这张川虽然强大，但脑子似乎一般，等到他追到尽头，就会发现自己很蠢了。嗡嗡嗡！随着4道魔法波动荡起，青藤蛇小队的身旁瞬间出现了4头生物。
分别是鹰嘴兽、炎宗马、风行狼以及踏雪豹。由于盾战的青铜战马是坐骑类装备，无法远距离驱使，便没有加入这制造脚印的工作。危险暂时解除，李龙起身对众人说道：“走吧，我们赶紧离开这里。当他发现脚印消失后，很可能会回过头来。我们不要用坐骑了，就这样披着斗篷前进。”是。另外4人齐声应道，纷纷将契约兽收回，随后跟着李龙毛腰前进。就在青藤蛇小队要动身离开这是非之地时，突有一道破空之声响起，下一瞬便听到了一声惨叫。众人猛地转头，就见女祭司曾密已连中3箭，身体如麻袋般被击飞了出去。是张川！李龙惊呼道，他认得这带有击退效果的3连箭矢。该死，他是怎么发现我们的？抬手先秒奶妈，下手这么狠的吗？我看出来了，他这是要将我们灭团啊！这一刻，青藤蛇小队的5人皆是面色惨白。俗话说，走多了夜路，总会遇到鬼。今天鬼来了，当张川我傻子吗？从这里就少了祖马蹄，我能看不出来？一道清朗的声音从空中传来，鹰蹄划破天际。轰！还未等青藤蛇小队的众人反应过来，银蛇般的雷光便轰然劈在了地面之上。飘散的烟雾中，一个足有4米之高的魁梧身躯缓缓起身，他缓缓抬头看了一眼李龙，眼中充斥着流动的电弧。李龙被这一眼看得连连后退，忙不迭地对队员喊道：“是风暴元素，快列阵！”元素法师何承安惊惧大呼道：“开什么玩笑？这么高大的风暴元素！”他的反应倒也正常，风暴精灵只是低级召唤物，其形象虽是个魁梧大汉，但也达不到4米之高。面前的这头风暴元素明显是超标了，而且他周身所散发雷霆之力如此暴虐，乃像是一个低级召唤物。张川的天赋是强化技能，这风暴元素会肯定要比普通的强上一些，但最多也就是强化到 C 级，大家莫慌。李龙开口安慰，试图让队友冷静下来。然而其他人也不是傻子，这叫强上一些？这根本是换了个技能好不好？但从那风暴元素的气势上看，就已经足以媲美25级的精英怪了。李龙见队员们都是满脸惊惧，心道不妙，如果大家一起对抗张川，他说不定还能在战斗中找机会溜走，可要是这帮人一触即溃，那势必要被逐个击破。想到这，他慌忙对队员大喊道：“不能慌，慌了必死，赶紧列阵抵抗，说不定还有机会。”是。盾战官定州当即响应，使出盾刑步冲到了李龙的身前。然而其他队员就没有关定州那么听话了。平日马匹拍得最响的狂战曹峰喊道：“还列个屁的阵啊，跑吧！”说罢，他便召唤出了自己的鹰嘴兽，翻身而上后朝东边狂奔起来。他这一行为直接击穿了何承安的心理防线。这位高傲的法师也召唤出了自己的炎宗马，选择往曹峰相反的方向逃窜。可还没等他们跑出20米，便有2道雷霆降下。轰轰！银蛇般的雷霆如被激光制导一般，分别轰击在了2人的身上，瞬间绽放出了2朵银白色的花朵。李龙惊惧望去，只见曹峰已经是躺倒在地，一动不动，而何承安因有元素护盾加持，卸去了一部分雷属性伤害，还能勉强从地上爬起身来。只不过天雷降临只是第一段攻击，此刻4米之高的风暴元素已从雷光中走出，他正凝聚着满身电弧，一步步朝着何承安逼近。别过来！满身污泥的何承安抄起法杖，朝着风暴元素打出一发冰矛，可那风元素却是一个瞬闪，消失在了原地。下一秒，他便出现在了何承安的后方，用硕大的手掌按住了他的后脑。呲呲呲！电弧骤然绽放，何承安的身上瞬间爬满了缕缕银蛇。啊！随着青烟的升起，何承安发出了撕心裂肺的嘶吼。1秒后，他便僵直倒地，没了声音。白痴！说了散开会被逐一击破。李龙咒骂一声，脸色惨白。不过他也没有功夫关心其他人的死活了。此时另有一个风暴元素在向他步步靠近，正是最先落地的那一个。队长，我们投降吧。护在李龙身前的关定州低声说道。他虽然老实，但不傻，在不到10秒的时间里，就有3名队员失去战力，生死未卜，这一战必败。对于关定州的建议，李龙却是残忍一笑。投降？那跟寻死有什么区别？蓄意谋杀职业者是死罪。说到这，他猛地将关定州推向了风暴元素，自己则踏起风行步向后飞速远遁。风行步是弓箭手的职业技能，可以看作迅捷步伐的升级版。施展后不仅能提升 50% 的移速，还能获得 20% 的闪避几率。被推搡的关定州猛地向前打了个踉跄，防御姿态瞬间破解。盾行步能抵挡来自前方的攻击，但身后却是防御盲区。他万万没有想到，跟随了3年的大哥竟会从身后对自己下手。王八蛋！你！关定州气的想要破口大骂，可话还没说出口，身上便遭到了电弧打击。如果是在盾行步的姿态下，还能免去大部分伤害，可现在啊！与何承安一样，关定州也发出阵阵凄厉的嘶吼。然而他却没有被一击必杀，仅是浑身抽搐了起来。毕竟是主修体质的盾战，抗击打能力还是有一些的。但是关定州心里清楚，自己的体质在张川面前，无非不就是多一刀少一刀的事情。认清现实后，他将手中长枪与盾牌扔下，大声喊道：“我投降！我放下武器了！你不能杀我，那不符合规矩！”哈哈哈！空中传来一阵戏谑的笑声。你们这帮人还配讲规矩？我的规矩就是规矩！咻咻！2团烈焰凌空袭来。比去格！关定州只看到了战鹰的影子掠过大地，随后便感觉到自己的5脏皆被剧烈的冲击波碾过，皮肤上也传来了剧痛。轰轰！2次爆炸后，
关定州直接化为了一团火球，飞上了10余米的空中，在落地之前便失去了意识。击败24级祭祀曾密1击败24级狂战士曹峰1击败23级元素法师何承安1击败24级盾战士关定州1击败青藤蛇小队队员4/5，还剩下最后一个了。听到系统的提示音，张川心情大好，他半跪战鹰之上，身体前倾，飞速朝逃脱的李龙奔去。一家人就是要整整齐齐，一个人跑算什么？此时李龙已经跑出了200米开外，但对于战鹰来说，仅是瞬息间便能缩短的距离。也许是感受到了战鹰展翅的罡风，亡命奔跑的李龙猛地回身跃起，拉开弓箭便朝张川射出一发流雨箭矢。流雨箭矢是 C 级技能，乃一转弓箭手的大招，能在短时间内连续射出30发白羽箭矢。这箭矢能散射，亦可沿一线连射。面对疾驰而来的张川，李龙自然选择了散射。其实他心里也清楚自己跑不远，之所以选择逃窜，就是为了等张川追来，然后来个出其不意。而且流雨箭矢还有着2段施法，能将射出的箭雨回拉，从背后发起偷袭。即便张川能在移动中躲开迎面来的箭矢，也很难防备那回拉的2段攻击。咻咻咻咻！面对扑面而来的密集箭雨，张川却是张开双臂，从战鹰身上一跃而下，引流分身。随着心底一声厉喝，张川化为一道黑影突进，直接越过了密集的箭雨。见此，李龙目光一凛，单手做出了回拉的姿势。咻咻咻咻！本已飞至张川身后的白羽箭矢瞬间滞空，而后反向袭来。雕虫小技！张川轻蔑一笑，引爆了身上的魔能护盾。轰！360度膨胀的魔能弹开了所有箭矢，令其化为漫天飞雨。这是什么魔法？李龙绝望惊呼。此时的他才明白，为什么张川能守住东关岭，成为孤勇者，而自己却只能做逃兵，捡垃圾。然而明白的太晚了。噗呲！飞驰而来的机械钩爪深深嵌入了他的肩胛骨中。未等他喊出一声疼痛，便感到自己的身体被巨力所拉扯，迎向了那犹如索命恶鬼般的张川。此刻，张川那英俊面容在李龙看来如同妖魔。他发自肺腑地喊出了一声不后，前胸便遭到了一记迅猛无比的8级肘击。噗！李龙猛喷一口鲜血，整个身体如炮弹般飞了出去，一连在污泥之中翻滚数周后栽了个倒栽葱。浓烈的求生欲望让他顾不得腐败污泥的恶臭，又挣扎地爬了起来。此时满脸污泥的李龙已经找不着北了，只见他随便找了个方向就猛磕起头来，口齿不清地大喊道：饶过我，饶过我！然而回答他的却是一发3连箭矢。噗噗噗！3发箭矢从其胸膛穿过，最后一根箭矢触发击退与怨灵冲击。李龙只觉得剧痛之余，精神剧烈震荡，整个人又向后倒飞了出了10余米，犹如一具断线布偶。这一次他连喊都没有喊得出来。叮！完成任务，击败青藤蛇小队队员5/5，你获得了30点自由属性，12点技能点，你获得了点经验，你获得了成就天赋无尽追杀。听到任务完成，张川满脸都是丰收的喜悦。本来看对方有5个人，还以为要苦战一番，结果自己才偷掉一个祭祀，其余的4人就直接崩了。多打少的局面瞬间变成了1v1收割，虽然有些无聊，但也省下了不少麻烦。不过在此战中，风暴精灵的表现还真让张川有些意外。在元素召唤风暴被升为 B 级之后，风暴元素的面板数据就得到极大提升，除了体型变得更高大以外，还多出了2项能力。第一是能随电流瞬移5米，第二是在被召唤时会引发雷霆打击，伤害惊人。当然，就是因为这第2项能力，导致他无法在室内被召唤。张川一贯不喜欢有限制的技能，觉得火焰精灵用得更顺手一些，毕竟别人身材也好。然而从这次实战来看，还是这些魁梧的壮汉好用啊。思绪飘忽了片刻，张川才将心思收回。这一波下来，又收获了3万点经验值，升到20级后还能多出不少。不过奖励的属性值多少是欠点诚意，在之前的 PVP 任务里，每个人头可是有30点属性值啊。现在5杀都到手了，却还是30点属性，若非是多奖励了一个成就天赋，这任务多少有些小气。想到这，张川又将目光投向了那个天赋 A 级成就天赋无尽追杀，每击杀一名敌人，提升 10% 的魔力与体力值回复速度，该效果可叠加至 400%， 持续时间10秒，4倍的回复速度，那不是永动机了？有这个天赋，说不定能去那无尽尸海闯一闯。张川满意的点了点头，而后手动升级，你升至20级，获得5点自由属性点，2点技能点。升级之后，他又将35点属性点平均分配，4项属性变为了力量141，敏捷141，体质141，精神140，等级20级斜杠。我都有点害怕自己了。望着自己的基础属性值，张川不禁露出了祖国人的微笑。他的单项基础属性已经超越了同等级职业者的总基础属性，要论自己的总属性，更是向3专职业者看齐。好好的一个无职散人，硬是被养成了全职大爹。在这样的基础属性面前，极品绿装的加成都显得9牛1毛了。比去哥，当然除了专属装备以外。想到这，张川又望向了自己披风。这件装备的进化可是他心心念念的事情。装备孤勇者的披风，品质绿色3星，可进化，已达成进化条件，是否进化？为什么不呢？张川喃喃自语，选择进化。嗡！随着一阵魔力微微荡开，那灰色披风泛起了一层淡淡红光，
而后他就好像苏醒了一般，无风自动起来。腐败大地上，张川巍然而立，舞动的披风在他身后猎猎作响。在一阵布料拉扯的噼啪声中，披风突然碎裂，竟化成一缕黑色的火焰。在这黑色火焰中，还夹杂着丝丝红芒，红黑结合，尽显妖异。莫名之间，张川竟觉得这黑似烈焰就是个活生生的人。他有着孤高的性格与炙热的信念，好似一个独步于黑暗中的行者，只有双眼散发着光芒。黑色烈焰无风而动，发出了阵阵呜咽，似乎是在诉说着自己那不自量力的过往。5秒后，他安静了下来，又化为了一件黑色披风，隐隐散发着暗红色辉光。叮！专属装备升级完成。装备：孤勇者的披风，品质：蓝色3星，40级可进化。属性：全属性加40。限制：张川专属。词条1：无组队时全属性加20。词条2：所有技能前摇减免2秒，施法前摇减免2秒。所有技能。张川双目一亮，抬手便开始实验起魔法来。熊！随着心念一动，几乎是在同时，便有一团熊熊火焰在他掌中凝聚。在摇曳的火光中，张川露出了一抹激动的笑意。只见他猛地挥手，朝着远处空地就是一通连续施法。轰！轰！轰！一连串的火球如同火蛇般急掠而出，每颗之间的延迟竟不超过 0.1秒，就好似 RPG 火箭筒切成连发模式一般。果然是魔法瞬发。张川双目一亮，难掩喜色。在这之前，他虽然能够做到在移动、跳跃等过程中快速施法，但和瞬发还是有区别的。就算他将吟唱与引导手势练习的再熟练，也不能完全抹去前摇，做到真正意义上的瞬间施法。可现在，这个前摇步骤被直接减免了。火球术、冰锥术、闪电鞭，这些法术的引导时间本就被张川压缩到了极致，在2秒的前摇减免下，更是成为随心而动的瞬发魔法。只要魔力够用，完全能打出法术机关枪的效果。而作为前置技能来说，火球术又能有多浩然呢？以张川目前的魔力来说，那连射个100发都不带喘气。再搭配上无尽追杀的回蓝效果，他就是一台行走的喀秋莎。再次感谢青藤蛇小队，要没你们作死，我可没这么快升级。想到这，张川不禁发自肺腑的感激道。随后便是到了摸尸环节，在挨个整理完5人的遗体后，张川长叹了口气，愿你们下辈子做个好人，且行且珍惜。他倒没什么心理负担，只是觉得世道凶险。这5人吸引魔物围攻自己，已经是蓄意谋杀了。如果他们的计划得逞，那自己就要烂在这腐败之地。敢问那时的他们会有心理负担吗？恐怕是要爽翻了吧。所以从一开始，张川就没有手下留情的意思，而系统的任务是击败，也包含击杀的意思。这么理解没什么问题吧？现在自己又好心将他们火化，收取一点丧葬费用也很合理吧？比去哥。可惜的是，这5人还真有点穷，其身上的绿装连3星都没有满，物品栏中更是没有什么特别值钱的东西，零零总总加在一起也就能卖个30-40万吧。不过倒是有一把大剑挺适合张川的。装备：蓝牙大剑，品质：绿色2星，属性：力量加30。词条1：暴击伤害转化为箭射。这把武器是从狂战士曹峰身上搜刮出来的，不算是极品，但也能凑合用用。在拥有前摇减免后，3重蓄力就变得极其实用了。原本需要3秒达到3层蓄力，现在只要1秒。虽然出招会还是比重击慢一点，但3重蓄力后却有着 90% 的伤害增幅。如果用笑之刃触发暴击，还有双倍的爆伤提升，加上武器本身的建设效果，那就是一个小型 AO。不错，这波很肥。将蓝牙大剑契约后，张川开始思考起下一步的打算。20级的目标轻松达成，距离21级还差2-3万点经验。现在不缺蓝和体力了，又有法术机关枪，完全可以尝试把腐蚀之海给清理一下。一想到那无穷无尽的僵尸，张川便觉得食欲大振。蚊子肉虽小，但架不住数量多呀，说不定几轮轰炸下来都不止升到21级。想到就干。随意吃点压缩饼干后，张川便翻身跃上了奥尔良。就在一人一鹰准备返回树下孤岛时，却有一道尖笑声响起。抬头望去，那竟是一发亮红色的信号弹。求援信号。立在战鹰上的张川眉头一皱。燕修在课堂上讲过，在秘境中不到绝境时最好不要使用信号弹，这种东西不光会吸引魔物的注意，还会招来落井下石的不法之徒。就比如说刚刚被团灭的青藤蛇小队，如果让这种人看到信号弹，别说救援了，他们不放冷箭都算好的。因此只有在万般无奈时才能用信号弹赌上一把，招来的是人是鬼就全看天意了。去看看。张川心念一动，驾驭战鹰转向而行。他虽算不上古道热肠的侠士，但也绝非冷血无情之人。若能抬手为人续上阳寿，又何妨结个善缘呢？腐败之地的一座山坡上，爬满了密密麻麻的腐尸，数量足有成百上千。他们就像复古之躯般，不断朝山坡之巅攀爬而去。而山坡之上正有着一男一女，男的身着一袭道袍，单手不断掐诀，连连朝着逼近尸潮打出火符；女的则是全身罩着重甲，手持长枪，以盾牌抵挡呕吐酸液的攻击。这2人正是东周学府的学生萧时晴与欧阳正英。被腐尸围困的他们不断转换身位，皆是将背后交给了对方。这一局面已经维持了10分钟之久，萧时晴早已是体力见底，连盾牌都拿不稳了。只见他面露绝望之色，在撞飞4-5头污秽腐尸后，朝着欧阳正英大喊道：“欧阳，你敏捷高，你先冲出去吧，我帮你挡着。”轰！一道符篆凌空炸裂，化作了净光护盾，
抵挡住了呕吐腐尸的远程打击。只听欧阳正英厉声喝道：“胖晴，你要是再说这种话，我就把你关进棺材。”萧世情，那咱们总得活一个啊！放屁，咱们都能活。欧阳正英连连掐诀，又是甩出4张火符。他嘴里虽说着鼓励的话语，但拿着桃木剑的右手已是微微颤抖。在延续施法之下，他也快要油尽灯枯了。而更要命的是，他所携带的符纸还剩下最后一张灵解符，能让施法者以身化符，爆发出强大的精神冲击，俗称自爆。眼下只有2个选择，一是在萧世情的掩护下冲出重围。说实话，对此他完全没有把握。万一自己冲不出去，那2人都要交代在这，还不如以身殉道，用灵解符与腐尸同归于尽。此法倒是能保萧世情的周全。在这生死关头，欧阳正英回想了宗门的教诲：乱世出山救苦众，换得太平一线光。盛世泛舟归云里，不念俗尘寸缕香。弟子懂了。欧阳正英喃喃道。随后他单手对准萧世情，五指张开，入关。轰！只见一道石棺破土而出，耸立在了萧世情的身前。欧阳，你……不等萧世情把话说完，石棺已然打开。那棺椁本不足半米之深，但从外看去竟是漆黑一片。在棺盖打开的一瞬，萧世情立刻感受到了股巨大的吸力，一身重甲的他竟如羽毛般被吸进了棺椁之中。砰！当萧世情进入棺椁后，棺盖猛然盖上。做完这一切后，欧阳正英健步跃起，飘然站立在了石棺之上。只见他以剑指掐诀，喝道：“天生地灭，归气三清。”腾然间，闪烁着蓝色辉光的符篆出现，映照出了欧阳正英的眼眸中的决然。这便是灵解符，能引爆自己的灵魂，对半径200米内的敌人造成强烈的精神攻击。而对于亡灵类魔物而言，精神攻击是最致命的一种伤害。灵解符一出，这近千腐尸都将神魂尽灭，化为空壳。而石棺能阻隔精神类攻击，让萧世情免于受到伤害。不说确保他平安无事，但生还的几率至少在70%以上。不过，欧阳正英也会就此陨落。信号弹已经打出，能否活着出去，也要看他的造化了。想到这，欧阳正英决然掐诀，催动了剑指之上的灵解符。就在这时，空中突然传来了一阵嘹亮的音效，紧接着，漫天火雨降下，伴随着震耳欲聋的爆炸声，石潮中已绽放起了朵朵炙热的红云。轰轰轰！热浪翻涌，火光冲天。张川半跪于盘旋激烈的战鹰之上，单掌五指张开，朝下方尸潮倾泻着无尽火雨。一颗颗炙热的火球在空中连成了线，如同火焰长鞭般横扫而过。腐尸们不是被瞬间爆燃成灰飞，就是被剧烈爆炸震得支离破碎。以张川目前的属性与技能，这些只有10来级的魔物完全可以无脑碾压。而在无尽追杀的效果下，火球术的消耗速度都快赶不上回蓝速度了。震耳欲聋的爆炸声响彻腐败之地，轰炸了足足10分钟之久，直到山坡周围的湿地全部化成了焦土，张川才停了下来。恭喜你击退了一次尸潮，累计收割各类腐尸971头，本次战斗评价为 A 级，获得双倍经验。你获得了点经验值。魔物材料已加入背包。如天籁般的提示音响起，张川笑意难掩。这是魔法喀秋莎第一次投入实战，已经对魔物形成了降维打击。按这个效率，清空那片腐尸之海也无非是时间问题了。只要魔物管够的话，这趟我能升到25级。张川暗暗想到，而后朝山坡降落而去。此刻，欧阳正英正呆立在石棺之上，他整个人已经懵透了。在那漫天火雨降临之前，他的咒诀已念到了一半，要是再晚那么1秒，自己都已灵解升仙了。好在这天降正义来得及时。不过，到底是哪位前辈呢？腐败之地是有等级限制的秘境，24级以上的人就进不来了。而在24级以内，谁能有如此神通？这足足10分钟的魔法轰炸，怕是3转职业者也不一定能做到吧？难道是秘境解除了限制，又或者是有大能破解了限制？正当欧阳正英思绪纷呈之际，一人乘战鹰呼啸而来，一个潇洒的凌空翻滚落在了他的面前。欧阳正英见此，也从石棺上跳了下来，颔首作揖道：“多谢前辈救命之恩。”来者摆了摆手，朗声说道：“学长多礼了。”哎，欧阳正英听这声音有些耳熟，忙抬起头来，当即露出了震惊到呆滞的表情。张川，这怎么可能呢？欧阳正英上下打量起张川，满脸的不可置信。你不是才18级吗？怎么会有这么磅礴的魔脸？面对震碎3观的反差，欧阳正英竟有些失态了。他在刚才的战斗中，仅仅是扔出了数十发火符，就感到魔力见底了。张川却能用火球连续轰炸10分钟，难道他的魔法不需要消耗魔力吗？学长，淡定。张川煞有介事做了虚的手势，说道：“不瞒你说，我很强的。”强？欧阳正英猛地摇头道：“你这不是强，你这是挂啊！”听到这话，张川差点没控制住表情，不禁在心中暗道：“什么叫挂？穿越者的事能说挂吗？应该说气运加深。”哎，萧世情呢？正当张川想着怎么岔开话题时，突然发现少了一人，不免有些担心起来。学姐呢？你们不是在一起的吗？欧阳正英指了指一旁竖立的石棺，她在那里面呢。啊，这就已经进棺材了。秘境果然凶险。张川猛地一愣，神情肃穆了起来。多可爱的学姐啊！才刚认识没多久。哎，此时张川的心中五味杂陈。在当今世界，职业者虽然地位高，赚得多，但却是刀尖上舔血，朝不保夕。这才是低等级的秘境，就如此凶险，更别说那些有着地狱级难度的高等秘境了。
那恐怕是真正的地狱吧。高等级的人少，并不是因为大家不努力，完全是阵亡率实在太高了。升级就像是攀爬一座陡峭的山峰，越往上越危险，因此才有不少人停在了半山腰，享受生活。唉，香。这张川长叹了口气，他伸手拍了拍欧阳正英的肩膀，示意其节哀。随后他又走到了石棺之前，说道：“学姐，我还是来晚了一步，请不要怪我。好歹相识一场，给你鞠个躬吧。”说罢，他便朝着竖立的石棺深深鞠了一躬。一旁的欧阳正英见此，不禁捧腹大笑了起来。哈哈，你怕不是想笑死我，然后继承我的灵姐符？说罢，他抬手解开的术法，随着棺盖轰然倒地，一身重甲的萧时晴气冲冲的从里面冲了出来。欧阳，你下次再敢！哎，张川，学姐，你没死啊？此时张川还保持着鞠躬的姿势，一时间两人大眼瞪小眼，相顾无言。虽然有些尴尬，但看到萧时晴没事，张川的心情还是好上了不少。他虽然杀人如麻，但却不是铁石心肠，还是希望好人有好报，平平安安。在一番询问后，张川才得知了两人的遭遇。原来这两人和自己一样，也遭到了青藤蛇小队的暗算。他们俩本想在山坡上建立临时营地，可还未动手，就发现四周升起了红色烟雾。两人之前还未遇到过这种情况，一时间都没有往诱魔烟雾上考虑，还想着建立好营地后再去查看一番。可仅仅是过了3-4分钟的时间，周围就出现了大量的腐尸，两人这才开始尝试突围，但已经很困难了。说到这，萧时晴无奈自嘲道：“明明都是上过新闻的案子，我们竟然没想到，咱俩这智商啊，基本就告别秘境了。”欧阳正英也惭愧的低下头，的确很不应该。别丧气了，张川笑着安慰道：“吃一堑长一智，下次出来要多留一个心眼。”听到这话，两人皆是乖巧的点头。身为学长学姐，竟要让学弟来宽慰，这要换做别人，那还真是惭愧到家了。可当他们认识到张川的强大后，也就没什么心理压力了。看看这山坡下的焦土吧，这是一个学弟干得出来的吗？以一人之力清掉近1000头魔物，换作是3年级的学生，也不一定做得到吧。此刻，欧阳正英与萧时晴的心中都有了一个猜测：张川来东周学府的目的根本就不是上学。在大家族长大的萧时晴对这种事情十分敏感，更是在心中得出了结论：张川很大概率是荣誉官方直接委派来学府执行特殊任务的。看来东周联合学府要有大事发生了。正想到这，一旁的张川突然起身：“此件事了，我要继续升级了。两位状态不佳，还是早点退出秘境吧。”听到这话，萧时晴与欧阳正英皆是一惊：“你还要继续吗？”欧阳正英皱眉道：“那些不法分子还在秘境里啊，你不怕他们用同样的手法加害你吗？”张川摸了摸鼻子，笑道：“有没有这种可能？就是他们已经不在了。”东周联合学府办公室内，黎路遥将报告看了又看，在反复确认无误后，按下发送按钮。这份邮件将上呈至荣誉最高上峰手中，其中内容更是关乎到一个工会的生死，可是一点都马虎不得。1天前，学府警卫署接到了荣誉2名学生的报案，说是在腐败之地中遇到了恶意隐怪的不法分子。由于当事人是萧家之女和道士职业者，黎路遥便亲自过问一番。然而不问不要紧，这件事竟然还牵扯到了张川，这直接拨动到了黎路遥敏感的神经，立刻介入了进去。此时的他已经从萧时晴的口中了解事情的经过，并且观看了另一名学生用英雄时刻录下的影像。影像中，张川以一人之力抵挡了近1000魔物，其实力增长的速度已经是快到用肉眼捕捉不到了。对此，黎路遥自然是万分震惊。然而这并不是重点，重点是张川所在的秘境出现了不法分子。如果是普通学生的遭遇也就罢了，但放在张川身上必须要重视。这些人真的仅仅是不法分子吗？他们会不会是居心叵测的外部势力？针对的目标就张川。身负重任的黎路遥不得不警惕起来，毕竟张川的身份特殊，他就是掉了一根头发丝，自己都有责任。因此当他得知这件事后，就立刻展开了调查，很快便锁定了一个名为青藤蛇的职业者小队。他们隶属于东海城的顽石公会，而这家公会又有着外资背景，这就很有意思了。根据萧时晴的描述，张川并没有和那群人遭遇，但也不得不提防起来，因此才有了今天的那份报告。黎路遥要求东海防卫厅对顽石公会进行调查，并对青藤蛇的5名队员发出通缉令。虽说手上没有证据，但宁可错杀，不可放过。正想到这，黎路遥上峰的反馈便发了过来，邮件极其简短，只有100字不到。2号铸剑者，你好，公开通缉的申请暂且不允，但授权你秘密调查顽石公会，若有威胁利剑之人，可向龙牙小队寻求帮助，无需审判，直接处理即可。但关于利剑的一切事务，还请秘密行事，切记。邮件中提到的利剑便是张川，自他成名以来，龙域就启动了铸剑计划，黎路遥就是该计划执行人之一，代号2号铸剑人。可是他对这个计划内容却一无所知，也许是因为级别不够吧。不过他也能隐约感觉到铸剑计划的不同。首先，龙域对张川的关注度不可谓不高，就比反馈中提到的龙牙小队，他们可是都是4转职业者，连这种人都能让自己调用，由此便可看出张川对于龙域来说是战略级的人物。然而迄今为止，他都没有获得龙域的资源倾斜。不光如此，上峰还明确的授意自己，对于张川的成长要做到3个不，即不介入、不干涉、不引导。
仅对张川主动提出事项提供帮助、关注，却不介入，这样的态度实在反常。放眼全世界来看，越被国家所在乎的职业者，就越容易受到约束。然而，龙玉对张川的方针却是完全放养。龙玉自己不介入，就不怕外部势力介入吗？黎路遥靠在椅背上，秀眉微蹙。这个问题困扰他很久了，始终想不明白。良久，他摇了摇头，苦笑道：“好歹是绝密计划，我怎么可能猜得透呢？”音乐打开，孤勇者的前奏响起。黎路遥轻轻靠在了椅背上，脑海中又闪烁起了张川的身影。这弟弟看上去就不像一般人，或许他是有什么特殊使命吧？腐败之地，所谓的树下孤岛已经从神域地图上消失了，但是这个地点依然存在，只不过这里已没有了人头果树与悲伤玛丽，就连那无边无际的腐蚀海洋都不存在了。人头果树是被诺拉格烧毁的，悲伤玛丽选择了灵体自爆，而那无穷无尽的腐蚀却是被张川分批次涤荡了个一干二净。轰！随着一道火焰长鞭的劈下，最后一头污秽腐尸进入了轮回。同时，张川的耳边也响起了一阵提示音：“恭喜你清空了腐蚀海洋。作为唯一完成该成就的职业者，你已获得了成就天赋破晓者 S 级成就天赋破晓者，对亡灵类魔物造成 50% 额外伤害，所有火属性伤害转化为烈阳属性。备注：唯有人心与烈阳不可直视。火属性转烈阳属性。”张川微微一愣，抬手凝聚出了一发火球，火球的颜色已由橙红砖变为了金黄，火光变得刺眼无比，光是凝望着就觉得太阳穴隐隐发胀，这里面蕴含了极强的精神力量。张川暗暗心惊，查看起火球术的介绍来。火球术，烈阳 B， 对目标造成灼烧伤害，并产生范围爆炸。若精神力高于目标，可燃烧其魔力值。被火球击中的目标将会被烈焰灼烧意识。又是针对精神攻击的伤害，还是持续的？张川深吸一口气，在这个世界上，精神攻击就类似于真实伤害，因为很少有手段能将神魂武装起来。一旦神魂受到重创，轻则丧失战力，重则魂飞魄散。这也是张川能秒杀那个祭司原因。他并非是死于3连使的伤害，而是死于怨灵冲击的打击。精神类攻击太可怕了，面对自己的实力，张川不禁有些害怕。下一步，他就要想办法把自己的神魂给武装起来。这种攻击手段自己有，别人肯定也会有，还是要早做准备的好。正想到这，张川不禁打了哈欠。这已经是他来到腐败之地的第4天了。在分批次清空腐蚀海洋后，他狂揽了20万点经验，等级也来到了24级。随着等级提升，张川能获取的经验值也越来越少。若非如此，他还打算再次多逗留几天。不过，这已经是超额完成任务了。学府2年级的平均等级也就是24级，回去后应该可以跨年级上课了。3天没睡，好困。张川再次打了个哈欠。这一趟秘境之旅虽然收获颇丰，但也累得够呛。此时的他只想洗个澡，睡一觉，再吃3天素吧。这些腐尸给我恶心坏了。力量151，敏捷151，体质151，精神150，等级24级341。最后检查了一下状态后，张川使用了返回卷轴，化成一缕白光射向了灰蒙的天空。东周联合学府号别墅。张川从一段缠绵又惊悚的梦境中苏醒了过来。该死的悲伤玛丽，该死的蛊惑之眼。经过10个小时的睡眠，他虽然恢复了精神，但在秘境中留下的心灵创伤还在。对于血气方刚的张川来说，蛊惑之眼的影响实在太大了。这种梦做多了，心里很容易出问题的。摇头叹息了一阵，张川从床上爬了起来，为自己预约了一套上门换洗服务。洗过澡后，清爽出门。自从秘境回来起，3位师傅便吵着要见他了。黎路遥更是打了7、8个电话给自己。对此，张川是有些头痛的。这一次自己要解释的事情实在太多了，例如对尸毒诅咒的免疫、法术机关枪的由来，还有夸张的升级速度，这些事情都突破了常理。若非有个神域任务做掩护，怕是很难说得通了。20分钟后，张川出现在了院长楼的会议室里。这是一座3层小楼，隐藏在郁郁葱葱的园林之中。透过会议室的落地窗，还能看见一汪如镜面般的湖泊，大约有个篮球场那般大小。正当张川疑惑岛屿之上为何会有淡水湖时，一道轻柔的声音从身后传来，那是魔法拳。魔法拳？张川微微一愣，他还没有听过这个名词。回转过身，只见黎路遥已推门而入。他今天的妆容与过去稍显不同，好似刻意装点了眼眸，增添了几分妩媚之色。黎部长好。张川礼貌招呼，黎路遥则是微微一笑，低声说道：“我把那3位院长摁住了，趁这点时间交代你几句。有些事儿能不公开的就不要公开，在自己有能力掌控局势前，别轻易的亮出底牌。”张川微微一愣，黎路遥这话在他听来，属于什么都没说，又什么都说了。很明显，他在提醒自己隐藏好实力。隐藏实力有2个类型，一种是战略性隐藏，比如说系统或特殊能力；另一种是网文式隐藏，服务于制造冲突、装逼打脸。第一种隐藏模式，张川做的很好，但第2种做的就很失败了。现在的自己已经上了学府 ban 位，想要找个人打自己的脸，还真不太容易。想到这，张川有些不好意思的说道：“黎部长，我也想低调，但实力不允许啊。不过底牌这种东西，我保护得很好。”你是真的狂？黎路遥扑哧一笑，往张川胸口上捶了一拳，说道：“你的成长速度快得惊人，已经无法做出合理的解释了。既然解释不了，那我的建议是不要解释。”这张川当即一愣，
这要是三位师傅问起来呢？一样。黎路遥点了点头，他们也不是傻子，只要你不说，也不会多问的。给力啊！有了黎路遥这些话，张川心中的石头算是落地了。看来自己已经是荣誉战略级职业者了，随便询问自己的底牌，就等同于在打探 DF 发射井的位置，那能随便说吗？不过这个世界似乎没有这种东西。正想到这，黎路遥又开口问道：“下一步的打算是什么？有什么需要帮助的吗？”下一步，张川沉吟了片刻后说道：“我要参加东周学府巅峰赛，也是就大试炼。你想好了？”黎路遥秀眉微蹙，有些吃惊。对于他的反应，张川还是有预料的。东周学府巅峰赛可是国际范围的活动，届时位于东周的所有学府都将参加，那些想要挑战自己的人势必不会放过这个机会。沉默了一阵，黎路遥郑重说道：“这个活动很复杂，在其中你不光要面对魔物，还有其他学府的学生，想把你拉下神坛的人可不少。你的敌人很可能是39级的2转职业者。虽然大试炼有保护机制，可一旦失败，对你雇佣者的声望会有很大打击。”张川点了点头，黎路遥的担心不无道理。无论强也好，弱也好，他人即是地狱。就连入学大比中都能遇到金恩硕这种人，就更不要说鱼龙混杂的大试炼了。但是趁此机会完成魔神任务，反而是安全的。要是换在平时的话，枯豪三脉最高能让70级的职业者进入，别说什么2转职业者，3转职业者都可能遇到，那不比青藤蛇小队恐怖？可在大试炼期间，枯豪山脉只允许东周各学府的学生进入，其等级也被控制在了40级以下。也就是说，敌人最强不过39级，压力可能会有，但总比3转职业者安全吧。而且就算阴沟里翻船，不还有免死机制吗？当然，张川也不允许自己翻船，他的目标是完成系统任务，夺得大试炼的魁首。想到这，张川对黎路遥宽慰道：“黎部长，不用担心，我从来不是川神，也不在乎声望，而且不是还有2个月的准备时间吗？这段时间里，我会把等级弄到25以上，然后再弄套极品蓝装。等等。”不，张川把话说完，黎路遥便打断道：“你说多少级？25级以上啊？”张川重复道：“臭弟弟，你是真的狂。”黎路遥脸上浮起了一抹苦笑，问道：“2个月升到25级以上，你现在多少级了？24级。”张川如实回答道：“等级这种东西很难隐藏，也没什么好隐藏的。”听到张川的回答，黎路遥直接愣在原地3秒，随后掰着手指头算了起来。进秘境的时候是18级，你是周一进入的秘境，今天是周6，往前推2天，你在秘境待了4天，所以你4天升了6级，你是不是卡了 bug 呀？最后一句话，黎路遥都喊破音了，而张川却是淡定的点了点头。对于等级，他早就想好了解释，自己完成了神域任务，清空了腐尸之海，光这2点就能搪塞一下了。毕竟神域意志是当今世界唯一的真神，没人会质疑他。正当他要开口解释时，板崎良的声音却在门口响起：“你24级了。”张川朝会议室门口望去，只见3位院长正用铜铃般的眼睛看着自己，满脸的不可置信。“好徒儿，能说说你是怎么升到24级的吗？”燕修小心翼翼地问道。此时会议室内的气氛十分微妙，战术、武斗、魔法，3位院长在张川面前好似变成了学生一般，皆是用求知的眼神望着他。与此同时，他们还时不时地观察黎路遥的表情，好像是在顾虑着什么。很显然，3位人精也在尽力避免问到不该问的东西。张川与黎路遥对了个眼神，开始半真半假地解释了起来。首先，我的每次战斗评分都是 S， 有3倍经验值奖励，而且我还触发了神域任务，不光获得大笔经验，还获得了2项成就天赋。第一个是对尸毒诅咒免疫，第二个是能按100分比快速恢复魔力，再配合上我今天地气鬼神的施法速度，就形成了法术机关枪，不对，是法术喀秋莎。综上，我能清理掉腐尸之海，也很合理吧？在这一通3分真7分假的讲述下，3位院长听得眼睛都直了，就连一旁的黎路遥也在暗自偷笑。S 级评分可以理解，毕竟单人战斗的评分都很高，神域任务也能理解，这事情3位院长也遇到过。至于那2个成就天赋，就暂且说是奇遇吧。这东西虽然极其稀有，但还是存在的，不予评价。然而，你今天地气鬼神的施法速度是什么鬼？你那还算有速度概念吗？无延迟瞬发呀！这种东西怎么理解？再简单的魔法都需要吟唱和手势引导，就算是双手一拍，喊啥来啥，那也是个过程。可你呢，手一扬就开始突突突了，过程呢？我不理解，但我大感震惊。板崎良抹着鼻子摇头道。说罢，他与燕修都望向了朴智贤。你们看我做什么？我也很受震撼啊。朴智贤作为魔法学院的院长，其魔法造诣无疑是东周一流水平，可他也无法做到无引导施法，即便是火球术也不行。要不有黎路遥镇着，他一定会抓着张川促膝长谈，好好请教一番。对于张川这个徒儿，3位院长已经悟了，他的身上全是秘密，不可明，不可问，不可说。从龙玉部将那段法术机关枪的影像销毁来看，龙玉对张川绝对不仅仅是关注而已，因此他们就算是有万般疑惑，也不能当着黎路遥的面去询问。学术虽无国界，但职业者有，职业者的实力本就敏感，谁还没一张底牌？而张川就更甚了，他身上的秘密可能是一个国家的底牌。嗨嗨！见会议室内的氛围有些严肃，黎路遥干咳了2声，笑道：“3位院长，你们的徒儿可是天降麒麟啊，不好好培养一番，我这个引荐人可不答应。”黎路遥这话只
至少表达了2个含义：第一，张川是你们的内徒，就偷着笑吧；第二，培养张川就是示好龙玉，懂的都懂。听到这话，燕修率先缓了过来，笑道：“那是一定的，我要针对张川重新设计一套战术了。现有的理论都不适合无职散人。”同时，板崎良和朴智贤也跟着表态，会在张川身上下更大的功夫。这2人虽是外籍，但与龙玉也有理不清的关系，否则也很难坐上联合学府的院长之位。而且，他们也希望抱上张川这条大腿。正所谓名师出高徒，高徒捧名师。只要徒弟成名，作为师傅的他们自然能在各自的领域树立更高的威信。看到3位院长统一了想法，黎路遥很是满意。他冲张川笑了笑，而后说道：“张川准备参加东周学府巅峰赛，不知各位院长有什么建议？”参加大试炼，3位院长几乎是同时惊呼出声：“会不会有些冒险？”朴智贤率先开口道：“大试炼可是针对所有东周国家，张川的名号太大了，如果……”他的话说到这里就哽住了，要再说下去，恐怕会聊到敏感话题。然而黎路遥对此却毫不避讳：“我也担心这点，所以问问你们的意见。”说罢，他又望向了张川：“你也别太着急了，这种事情还是要让师傅们参谋参谋。”张川微微一愣，当即明白了他的意思。这句话翻译过来应该是：“这是个薅羊毛的好机会，别放过。”果然，3位院长一听这话，都认真思考了起来。老普的担心不无道理。燕修率先开口，正色说道：“在大试炼中，每个团队都会有自己的任务链，而这些任务有时候与其他团队是相互冲突的，比如争夺某项资源、某个魔物等等，想要避免 PVP 很难。”一旁的朴智贤连连点头：“对啊，连入学大比都有人针对，大试炼就更别提了。万一有人围攻他，可怎么办？所以呢，要苟一辈子。”板崎良双手一摊，有些不悦地质问道：“相比于燕修和朴智贤的保守，他倒是很欣赏张川的冒险精神。强者都是在一次次实战中历练出来的，连失败都接受不了，怎么成为直面死亡的战士？”听到板崎良这么说，燕修和朴智贤都沉默了，似乎是在为自己的谨小慎微而惭愧。的确，大试炼有神域的保护机制，只要在其中被击杀，就会立刻退出活动。某种程度上说，比入学大比还安全。因为在乎名誉而畏首畏尾的话，那真是辜负了孤勇者的名号。片刻后，燕修态度一转，说道：“把张川安排在最强的队伍里，这2个月好好提升一下等级，再更换套蓝品装备，问题应该不大。”随后他又望向了朴智贤：“队伍我能搞定，装备附魔你那边没问题吧？你可别在这时候小气啊！我是小气的人吗？”朴智贤撇了撇嘴，区一套蓝品装备而已。那么，板崎良抱了抱拳，说道：“训练事宜就交给我了，我会指派有 PVP 经验的人训练张川，我看谁敢欺负他。”太好了，如果能顺利完成大试炼中的任务，徒儿的提升会很大。谢谢3位师傅。听到这些话，张川心下有些激动。3位院长这算是把饭喂在自己嘴里了。这么一来，极品蓝装也解决了，不用自己花钱。不过，团队就算了吧，且不说专属装备给的80点属性，单刷才能更方便的打出 S 级评分啊。而且，刻意安排强大的队友给自己，不会成为黑子们的突破口吗？想到这，张川对燕修说道：“师傅，团队就算了，我有一点社恐，我一个人的话还能刷一刷 S 级评分。”呵呵，你这叫社恐？燕修冷笑一声，说道：“你这是社交狂妄症。”与3位师傅开完会后，上午还剩一点时间，张川便抽空来到了交易中心。他将身上的魔物材料可不少了，得尽快倾销出去。神域世界的背包虽不设上限，但却没有保鲜功能。存装备、矿石什么的可以，但活体类、草本类的材料还是要另外存放或出售，否则容易降低成色。而且大试炼再急，也差不多到了要用钱的时候了。你好，张川先生，请问是要魔物材料要倾销吗？才刚走进交易中心4楼的倾销区，便有一位孔雀翼女性双手合十迎了上来。她大声喊出了张川的名字，引得周围人无不侧目看来。竟然能喊出我的名字！张川暗道一声，扫了眼这位孔雀翼接待员的胸牌，她叫艾希瓦亚，职位是接待主管，看来是个老手。张川恍然明悟，作为一名优秀的销售，肯定是要对客户进行分析。学府也就这么大，要说不认识自己这种优质客户，那必然是失职了。比如那些没有第一时间认出自己的接待员，他们此时正露出了扼腕叹息的神色，好似错过了一位大客户。见对方有备而来，张川也坦然道：“是的，我有2件稀有材料，普通材料若干。”稀有材料？艾希瓦亚浮现出了惊喜之色，其碧绿色的双眸变得更加明亮了起来。只见他优雅地伸出手来，引向了一扇华丽大门。“我们可以去贵宾房聊聊吗？”入座贵宾房后，艾希瓦亚先是端上了一杯茶水。“张川先生，这是我们的特供饮品，由魔法泉冲泡的花茶，您尝尝看。”特供饮品？就这？上一瓶伏特加不比这个过瘾。张川是个粗人，哪里品得出什么茶味，直截了当道：“交易中心也有拍卖会吧？我有一件稀有材料，需要上拍。”上拍？艾希瓦亚微微一怔，一般上拍的材料估值必须要在500万以上。请问您这边是什么材料呢？张川从物品栏中取出了一个玻璃瓶，放在了茶杯旁，说道：“瘟疫毒株。”艾希瓦亚的身子猛地一颤，而后按着领口附身看来。在片刻之后，他双手捂嘴，惊呼出声：“恒河保佑！真的是瘟疫毒株！”收下艾希瓦亚无意识下发出的福利，张川端起茶杯得意道：“你很识货，这东西足够上拍了吧？”“当然可以。”艾希瓦亚连连点头，随后按住耳旁的耳麦，用颤抖的声音说道：“经理，麻烦你过来一下。”见此，
张川倒是有些意外，7、800万的流水对于交易中心来说应该是九牛一毛，有必要这么激动吗？正想到这，艾希瓦亚所说的经理推门而入，这是个头发稀疏的矮个子英府男人，他一见张川便来了个90度鞠躬，随后红光满面的说道：“张桑，您可太幸运了，枯豪山脉的大试炼在即，全东州最缺的就是圣灵泉水和抗瘟疫药剂，您这枚瘟疫毒株肯定会拍出有史以来的最高价。”原来如此，张川恍然大悟，怪不得连狗都不去的腐败之地会突然出现青藤蛇小队这样的打金者，想必都是为了这东西去的。说不定萧时晴和欧阳正英这2人也是想去碰碰运气。你们这里的委托费多少？张川一面暗喜，一面问出了自己关心的问题。8%。经理迟疑了片刻，答道：“就是倒个手的事儿，还是你们挣钱狠。”张川长嘶了口气，拍卖是双向收费的，如果瘟疫毒株拍出了800万，他们就能从买卖双方手上各挣64万。见张川有些犹豫，经理立刻说道：“张桑，鉴于您是第一次与我们合作，你这边的委托费我可以降到6%。坦诚的说，东州最便宜的委托费是5%，但是您在我们这里拍卖可以用学分结算，您知道的，学分兑换货币的比例是1比1.5。”听罢，张川倒是心动了。的确如此，学府内的物价虽与外面等值，但东西却普遍要比外界好上一些，因此学分比货币更加值钱。学府中也有不少人靠贩卖学分发家致富的，想通这点也就没那么肉疼了。他冲2人一笑，说道：“再聊一聊其他的材料吧。”除了瘟疫毒株以外，张川身上还有不少好东西，一件件清点下来，竟足足花了1个小时。在这一过程中，那位英府经理的脸都笑歪了，嘴里不停地喊着优戏4国以内，而一旁的艾希瓦亚更是感动到双手合十，恒河保佑，也感谢黄河，我今年的业绩要提前完成了。张川先生，您是我的贵人呀。他们的业绩提前完成了，张川也赚妈了，林林总总的材料加起来，累计算出了近100万学分，光是那枚腐败鹿角就卖出了22万。除此之外，张川身上还有着青藤蛇小队的装备，要出手的话还能赚个30、40万。不过张川没敢拿出来，除了自己，所有人都以为那5人还活着，要贸然拿出他们的武器装备，难保不被人查到真相。虽然他的行为属于正当防卫，但做笔录实在麻烦，警卫署要调查起来，估计还得占用自己升级的时间，不如就让那5人安静的被世人遗忘吧。反正每年在秘境中失踪的人数不胜数，几个20来级的打金者消失也很难引起关注。整理掉身上的垃圾后，张川只感觉神清气爽。上次附魔总计也就花了4、5万学分，都没过半个月呢，又多出了1000万。要是每次秘境都能有这种收入，用不了2年就要财富自由了。张川有些贪心的想到，加上自己的存款和房产，这辈子已经是吃喝不愁了。不过那是普通人的生活，若要在职业者这条路上长久的走下去，几千万的资产还真不够烧。正想到这，刚刚和经理一起离开的艾希瓦亚又回到了贵宾房内。此时的他已经穿上了孔雀王朝的传统服饰，其婀娜的身段展露无遗。只见他走到张川身前，双手合十，媚眼如丝道：“张川先生，103.4万学分给您汇过去了。为了谢您的支持，我想给您看一些真正的好东西。为什么要换衣服？”张川眼皮微微一抬，问道：“要放在其他环境下，这个好东西就值得研究了。可此时他身在学府，艾希瓦亚的装扮又极其隆重，自然是不会往歪处想。这是我面对贵人时才会穿的衣服。张川先生，能接待您实在太幸运了。”艾希瓦亚含笑说道：“这是恒河在保佑你。”张川笑了笑头，问道：“要给我看什么？装备还是道具？”艾希瓦亚微微一愣，感触到龙玉的美德在您身上体现的淋漓尽致。随后他双手一拍，声控打开了房间内的全息投影。“张川先生，请容我再给您介绍一下交易中心的藏品，这些都是极品套装，一般我们是不展示的。”极品套装？张川双目一亮。所谓套装，即是包含胸、手、腿、肩等部位的组合装备。当这些装备穿戴在一起时，就会触发套装词条，这与附魔词条是完全不冲突的，各部件还可继续附魔，等于是多了一个附魔效果。再加上那风格一致的视觉美感，套装的溢价至少会高出50%以上。如果套装词条再强一些，翻几倍都有可能。看来这女娃是想把那100万学分挣回去啊！正好，我要换蓝色装备了，若真有好货的话，倒是可以。想到这，他对艾希瓦亚笑道：“来吧，展示。”随着全息荧幕的展开，一件件风格各异的套装浮现在了张川眼前。不得不说，套装一体化的设计就是要比百搭好看。其中一套名为烈焰使徒的轻甲，更是有着烈焰披风的视觉特效，穿在虚拟模特的身上，还真有地狱使者的感觉。而在每件套装旁边还标有装备部位、装备属性、套装词条等信息，即便不需要艾希瓦亚的介绍，张川也能自主挑选。张川先生，您看到的这款套装名为烈焰使徒，它属于轻甲，分为头盔、连体甲胄、护腕、长靴、披风5个部件，皆为蓝色1星品质，可另外附魔。比去格，其套装词条有着火焰伤害增强、提升火抗的能力，配合您的身材，穿上后一定犹如神明般威武。属性一般。张川抬了抬手，看下一套吧。艾希瓦亚点了点，先手一挥，又放大了另一件套装。这是一件阴府风格的武士甲胄，其套装属性是攻击速度增加50%，附带万岁冲锋的主动技能，相当于比别人多了一项技能，可是极受欢迎的套装。
可还未等艾希瓦亚开口介绍，张川直接说道：“下一套吧。”艾希瓦亚微微一愣，有些惊讶。拥有主动技能的套装和多形态武器一样，都是极受欢迎的存在。张川竟然连看都不看，就直接跳过了。难道这类套装的档次还入不了他眼？怀着疑虑，艾希瓦亚展示起了后面的装备。可一连展示了5套镇店之宝，张川皆是皱眉摇头，似乎没有一套是让他满意的。见此，艾希瓦亚不禁有些紧张，开始担心起自己的业务能力来。张川可是大客户，要是没把握住的话，亏的不是自己一个人，而是整个交易中心。正当他胡思乱想之际，张川却开口问道：“就这些了？还有吗？”艾希瓦亚惭愧地点了点头，说道：“蓝色品质里，这些套装是最好的了。当然，属性普通的套装还有很多，但考虑到您的身份，就没有展示出来。”没事。张川往沙发上一靠，说道：“全部都展示出来吧，快速过一遍，你不用介绍，我自己看属性。”好的。见还有希望，艾希瓦亚又精神了起来，继续展示起所谓的普通套装，价格由高到低，依次排序。张川一连看了30件套装，都没有找到自己中意的。这倒不是因为他想捡漏，而是适合五指散人的套装很少。过眼的套装，要么是属性极端，要么针对某个职业。虽然对某一项能力的强化很大，但和张川6边形战士的发展方向不符。如此看来，还不如自己搭配装备，那样还能雨露均沾，照顾到各项能力。此刻，张川有些失望，而艾希瓦亚更是焦虑了起来，眼中都泛起了泪光。他明白，张川绝对不是在纠结价格，没选到令他满意的套装，要么是交易中心的货不行，要么就是自己能力不行了。可是，老板会承认自己的货不行吗？到头来，锅还不是在自己身上。就在他越想越绝望的时候，却听张川喊道：“等等，过了，翻回去。”艾希瓦亚恍如噩梦初醒，失神之下，他竟然没有听到张川喊停。抱歉，您说的是这一套吗？艾希瓦亚一边道歉，一边翻回了被掠过的套装。对，就是这套。张川肯定道。艾希瓦亚也朝全息荧幕上望去，其中正展示这一套侠士劲装，包含斗笠、衣袍、护腕、靴子、腰带5个部件。该套装主体为灰黑2种颜色，虽是以布甲为主，但肩部、上臂、护腕、靴子上都镶着鳞片甲胄，在轻便之余，也不失雷厉风行的力量感。衣袍部分的裁剪风格也很是随性，除了那一缕缕黑色的蓝缕布条，基本没有多余的装饰物，整体看上去竟有种浪荡不羁的飘逸感。斗笠一戴，谁也不爱，独步江湖，家在四海，这不就是张川想象中的侠客吗？当然，光是这身行头还不足以让他动心，毕竟这是买装备，不是买皮肤。张川之所以会停下来看这套装备，还是因为他的套装词条与属性。套装侠客行5件套，品质蓝色1星，可分开附魔。属性精神加30，斗笠；体质加30，衣袍；力量加30，护腕；敏捷加30，靴子；全属性加10，腰带。2件套词条：1、除强，当敌人等级高于你时，提升50%暴击伤害，获得20%伤害减免。4件套词条：2、扶弱，当队友等级低于你或无队友时，提升50%攻击速度，提升20%攻击伤害。5件套词条：3、航侠，提升50%易速，拓战时为100%，技能踏空步增加1段。5件套竟有3个词条，其中还有一个是强化技能的。张川望着眼前的侠客型套装，有些疑惑。他不明白，这么强的套装为什么只卖200万？回眼看看双骄和森之悲歌这2件极品绿装，他们加起来都有200万了，而眼前的5件套均摊下来才40万一件。虽然依旧比普通的1星蓝装贵上了大截，但这毕竟是有3个词条的套装呀。难道是我捡漏了？又或者这套装有什么瑕疵？张川暗暗猜测，瞟了眼套装的属性后，才恍然大悟。这套侠客型之所以会被列为普通装备，原因至少有2个。第一，是因为其属性太过于平均了，套装累计增加属性160点，却是平均分配在了力、敏、体、精4项属性上。对于有着主修属性的职业者来说，这是大忌。速度快的刺客就想速度更快一点，善用魔法的法师也不需要多高的力量，均分属性就是一种莫大的浪费，纯属脑残行为。第二，扶弱词条是在队友比自己弱或无队友时才能触发。通常来说，职业者都希望有大佬能带飞 ，carry 全场或许会很帅，但死的也很快。在只有1条命的游戏里，默认会希望队友都比自己弱，而无队友的情况就更少了。权衡利弊来看，这套装属实有些鸡肋，想要卖出极品的高价，几乎是不太可能。不过这倒是便宜了他张三爷，无论是均分属性还是独行侠词条，都极其适合他。均衡存在万物之间。张川暗道一声，对艾希瓦亚说道：“这套装我要了。”随后他又拿起手机，冲着套装拍了张照片，发到了名为师徒4人的聊天群里。9亿少女的梦魇，玉米师傅，我要这个套装，200万，打钱。江南 Steel， 江南 Steel， 江南 Steel， 这么贵？燕归人，别小气，玉米谱。江南 Steel， 板崎周周，别小气，玉米谱。江南 Steel， 江南 Steel， 西巴 A。所有人，给普智闲放。完血后，张川又向艾希瓦亚要了份资料。除了套装以外，他还需要将武器更换为蓝品，这一部分就留着回别墅慢慢考虑。在获得2秒的施法前置减免后，张川的武器契约已经能零延迟的召唤武器了。这和武器切换是同一种效果，也就不用考虑多形态的武器了，倒是省下了不少钱。回到自己的1001号别墅后，
张川立刻坐到了电脑面前，规划起下一个升级秘境。根据以往的经验，大试炼都是在11月末开始，也就是说，张川还有2个月的时间提升实力。虽然腐败之地的升级效率难以复制，但全力以赴的话，还是有机会将等级提升至30级的。如此便能在进入枯豪山脉前服用血脉药剂，让自己的实力得到一次飞跃式提升。自获得魔神任务以来，张川就一直有预感，枯豪山脉的战斗会异常的激烈。且不说那些2转的学府学生，就是诺拉格这个 BOSS 也不似善茬。张川查阅了很多资料，都没找到关于这个 BOSS 信息。不出意外的话，又是个隐藏大佬。如此来看，不把战斗力提升到最高阈值，心里还真有点小慌张。2个月的准备时间，每分每秒都弥足珍贵，需要补强的点很多。张川也列出了详实的计划。药物1，更新所有武器装备并完成附魔。药物2，进入24级以上秘境，在1个月内升至27级，而后进入27级以上秘境，冲击30级。药物3，继续磨练技能并熟知 PVP 技巧。药物4，挑选血脉药剂，并在大试炼前服用。很好，男人就要对自己狠一点。望着自己的计划文档，张川满意的点了点头。躺一晚上，明天开始努力。1周后，武斗学院的教场上，学生们列队而立，有身着精致重甲的圣骑士，有罩着华丽法袍的元素法师，更有一身吉利服的德鲁伊。整个教场就好似各色装备的秀场一般，琳琅满目。人群之中，张川头戴笠，肩披黑色披风，默然而立，颇有隐士大侠风范。在普之前的帮助下，套装侠客行已经完成了全3星附魔，其提供的总属性达到了200点，同时还新增了5个词条，提升 50% 魔力回复，提升 50% 体力回复，稳定施法，缓速再生，提升 30% 移速。这一套下来，光是附魔材料就花费了70万。毫不夸张地说，张川已经是将半套别墅穿在了身上。然而这套行头看上去并不奢华，反而像是刀口舔血的流浪侠客，飘逸之余似乎穷得叮当作响。相比之下，那些金光闪闪的圣骑士则更显尊贵。不过此时的大家可没工夫对别人的装备评头论足，学生们的目光都投向了教场中央，那里有着一方临时擂台，大约2个篮球场大小。擂台之上，一位稚气未脱的年轻女老师开口说道：同学们，欢迎来到大试炼集训班，今天很荣幸邀请到学府的乾隆小队来为大家展示实战技巧，大家掌声欢迎。开场白说罢，教场上便响起了一阵热烈的掌声。乾隆小队，那不是3年级的团队吗？3年级给我们2年级培训，看来是干货满满啊。学府还是很有心的，知道我们缺乏 PVP 的经验，把最擅长打架的团队喊来了，学分没白花。大试炼，冲冲冲！学生们情绪激动，议论纷纷，眼中满是期待。没错，这是针对于大试炼的集训班，成员大部分都是2年级的学生，像张川这种1年级的新生只有2个，另外1人便是有着双 S 级天赋的织田信子。此时的他正身着巫女服站在张川身侧，这人也要参加大试炼，他等级够吗？见到织田信子后，张川不禁有些疑惑。新生要在3个月后才能进入秘境升级，而大试炼的开启时间却在2个月后。织田信子不过才16、17级，怎么赶得上？呼！正当张川疑惑之际，5道旋风在教场中刮起。当尘埃散尽后，只见擂台中央多了5道身影，其中一个身材高挑的英俊男子立于 C 位，他全身素白，犹如谪仙；而在他身后，则是4个神情傲然的年轻男子。伴随他们的登场，张川立刻感受到一股冰冷的杀意。伴随着乾隆小队的登场，一股杀意立刻弥漫四周。冰冷的杀意下，学生们皆是全身微颤，不敢说话。就连拥有双 S 级天赋的织田信子，竟也面露惧意。此时，张川也有了一种背脊发凉的感觉。好在这股杀意被阴魂气息阻挡了大半，否则他也会和其他人一样全身战栗。教场之上，乾隆小队5人傲然站立，他们的眼睛皆是半睁着，好似提不起精神，又好似对眼前的学生皆是不感兴趣。见此，张川有些不满地嘟囔了起来：进场就进场，放什么杀意？大家都是学生，又不是魔物。张川正埋怨着，却听织田信子在一旁提醒道：嘘，你小声点，他们的杀意是真的，杀意这东西还有假。张川有些不解，这位号称小辈迷糊的阴府神女怎么还怂了呢？乾隆小队可不简单。织田信子见张川满脸不在乎，悄声说道：这几人已经在工会实习了，还当上了主力队员，据我了解，他们是上过战场的人。那又如何？张川耸了耸肩，有些不屑，说的好似谁没上过战场一样。织田信子微微一愣，还想再说什么，却听那白衣男子开口了：我叫苏晨星，首先说明我们并非自愿来授课，只是为了刷一些学分罢了，所以我只会讲完我该讲的，希望你们不要用愚蠢的问题来烦我。苏晨星这段毫不客气的开场白，直接让学生们愣在了原地，一时间大家都不知道该摆出什么样的表情。毕竟这所学府的人都是天骄，一时半会间哪里接受得了如此说辞？况且刚刚的那一波杀意释放就已经让不少人生气了。不过哪里都不会缺少热脸贴冷屁股的人。只听几个学生谄媚说道：没关系，学长你讲你的，我们认真听，绝不插言。不愧是苏学长啊，就是有个性啊。张川在心中暗骂道：这苏晨星显然是有点本事，就目中无人的主，越捧他臭脚，他就觉得自己高高在上。这时有个大个子的勇士举手提问道：请问学长，什么问题会被认为是愚蠢呢？
苏晨星看也不看他，冷冷说道：“这个问题就很愚蠢。”该回答引来了一小阵哄笑，那个大个子的脸上也青一阵紫一阵，极为不服。苏晨星眼睛微眯，对所有人说道：“劝你们不要把自己当做什么天骄，上了战场们才会知道自己要么是瑟瑟发抖的羔羊，要么是屁滚尿流的累赘。不过是些象牙塔内的学生，要认清现实。我能教给你们的就是怎么不给人拖后腿。”苏晨星的话回荡在每个人的耳畔，现在就连那些舔狗都笑不出来了。开玩笑，怎么就瑟瑟发抖、屁滚尿流了？而那位大个子男生也忍不住了，再次喊道：“少瞧不起人！能来这所学府的有几个是熊的？凭什么说我们是羔羊？”苏晨星双目一斜，绽放出了冷冷寒芒。就凭你们没有面对过死亡，就凭你幼稚到用言语和我抬杠。这一刻，苏晨星的气势再次释放了出来，在场的所有人皆是如坠冰窟。这股杀意，只有经历过生死厮杀的人才会有，根本不是他们这群学生能扛得住的。见大家都被吓得愣在了原地，苏晨星身后的一名大汉级枪手笑道：“这点杀意都受不了，还天骄？队长，也别和他们废话了。这帮2年级的菜鸟去大试炼都是做炮灰的。”听到这话，苏晨星点了点头，他扫视全场，眼神中流露出了明显的不屑之色，傲然道：“我不是在针对谁，2年级人根本没有参加大试炼的必要。不服的人可以选择不听这堂课。那你早说啊！溜了溜了。”苏晨星的话才刚一说完，人群中便有一个人要转身离开，此人正是张川。比去哥看到还真有人退场，苏晨星不禁微微一愣，下一刻他似乎认出了张川。“你是张川？”“不是，我是高阳。”张川耸了耸肩，头也不回地走去。他是来学习的，不是来受气的。真要想学 PVP 还会没办法，那不就是一次皇家泡泡浴的事情吗？一时间教场上的所有人皆是目瞪口呆，苏晨星也是紧锁眉头，立在原地没有表态。在一阵沉默后，那个被苏晨星呵斥的大个子突然豪迈大笑了起来，只听他高声说道：“川神这人能处，有事儿他是真敢对啊！授课的人三观不正，这课不上也罢。”说罢，他便大手一挥，当即带着3、4个男生跟着张川朝教场外走去。这个头一起，在场的学生立刻骚动了起来，不少人都看着张川等人离去的方向，蠢蠢欲动。大家的确对战争的残酷一无所知，但又有谁是在娘胎里就能打仗的？你苏晨星的言辞可以苛刻，可以严厉，比去哥，但没必要如此冒犯。沉默过后，又有几人转身离开了教场，其中还包括一些仰慕苏晨星的女学生。苏晨星见此，不禁薄唇紧抿，这是乾隆小队的老套路了，先给别人一个下马威，树立威信后，开始演说自己的战斗经历。用这招，他不知道收了多少迷弟迷妹。然而这次却遇到了张川这个刺头。此时，越来越多的学生离开教场，一旁的年轻女老师也是慌了神。她支个见习助教，还是第一次见到学生罢课的场面。大家还是要遵守课堂纪律，否则会被扣学分的。那个大个子听到此话，回头说道：“老师，您别劝了，该扣学分的是他们5个，什么玩意儿，三观都不正还来授课。”此话一出，苏晨星的眼中当即闪过了一丝寒芒，微微一使眼色，身后的枪手马仔便出手了。只听他呜呼一声，以3连滑步飞速靠近那名大个子男生，在距离其5米时，又接上了一记猛烈的凌空膝撞。砰！那大个子男生连身体都来不及回转，便被那枪手以膝盖摁住背脊，当作滑板一样在地上滑行出去。砰！烟尘四起，身着重甲的大个子男生被摁在地上滑行5米才停下，铁质的重甲都在地上摩擦出了火星。好在他并没有受到多大的伤害。然而这侮辱性太强了！操！他大骂一声国粹，翻身就要口吐芬芳，却被一根冰冷的枪管塞住了嘴巴。咔嚓！转轮手枪轮盘波动，那名双枪手坐在其身上，眯眼笑道：“劝你搞清楚自己的等级，在我们面前嚣张，你还差远了。”随后他又扫了眼周围的学生，眼中全是戏谑之色。让我看看还有谁要当刺头。这句话对所有人说的，但指向的却是张川。那些想要离开教场的学生见此，皆是停下了脚步。只听几人默默私语道：“这黄毛枪手叫全智勋，是3年级的前50强，不好惹呀。”呵呵，高年级欺负低年级，我笑了。哎，这世界本身就是弱肉强食，不服的话，混到比他强再说吧。全智勋见威慑奏效，得意地吹了吹金黄色的刘海，开口问道：“还有谁要罢课的？”众人不语，只是转头望向了张川。此时的他正微微侧身，回头凝望。此时大家都很想看看3爷的态度，但他眼睛被斗笠所遮挡，看不到眼神。沉默片刻后，张川才开口说道：“根据东周联合学府校规第143条，在擂台外以武力斗殴者，处2000学分扣罚，并记过一次；如在斗殴中运用了神谕技能，处学分扣罚，记大过一次，并留校查看。若造成人员伤亡，将开除学籍，并移交律法机关追究刑罚责任。大个子，只能帮你到这里了。”说罢，他便转身离去，似乎什么事都没有发生一样。这么一来，早把全智勋给整不会了。一般人谁去背学府校规啊？再说了，职业者普遍尚武，学府中的斗殴事件不算少见，也没见谁被真正处罚过。怎么听你这么一说，事情好像变得严重了起来了呢？有趣思密达。全智勋压了压自己的牛仔帽，冷笑一声，随后腾然抬手，朝着前方开了一枪。啪！火花迸射，张川的脚边炸开了一道半米高的烟柱。众人见此都惊呆了。
偌大的教场上竟只回荡着火药炸响的余音，而张川也被全智勋的举动惊住了。这家伙一直这么勇敢吗？他知道我是谁吗？想到这，不禁回头问道：“你什么意思？脑子有问题？”全智勋朝着枪口吹了口气，说道：“我没恶意，就看你脚边有只虫子，这不算是。”咻！全智勋的话还没说完，便有一道箭矢疾驰而过，箭矢精准地射中了他头上的牛仔帽，将其钉在了10米远的地面上。你帽子上也有只虫子。张川持弓而立，以牙还牙道：“西巴！”后知后觉的全智勋猛地一缩脖子，对张川惊怒交加的吼道：“小子，你想找打吗？”呀！面对挑衅，张川只是皱了皱眉，他不理解为什么对方会如此狂妄，自己在学府的背景有多大，他不知道吗？这么挑衅自己就不怕惹上麻烦？想到这，张川又仔细看了眼这个牛仔欧巴，从其眼神中发现了一丝不易察觉的憎恨。这时，一旁的织田信子突然凑了过来，在其身边轻声说道：“小心，这人是金恩硕的表哥。”金恩硕。张川眉头一皱，织田信子点了点头，他肯定是要报复你。张川深吸了口气，金恩硕是谁？织田信子，就是入学大比时陷害你的那个大汉人。哦，张川这才恍然大悟，在入学大比中坑自己的几人，他倒是记得，但都是些宵小而已，就没特意去记他们的名字。就在这时，张川的耳畔突然响起了系统提示音：叮，激活支线任务，击败乾隆小队，全智勋，奖励点经验值，奖励 S 级道具阴魂水晶。什么鬼？看到系统的任务，张川懵了，他可没想与全智勋动手，今天这事自己一个电话就能搞定，根本没必要爆发冲突。而且对方是3年级学生，最差也该到了30级，二转不说，搞不好还有一族血脉，要真打起来，自己的胜算不见得有70%。不过有阴魂水晶化就值得冒险了。看着任务奖励，张川有些心痒，阴魂对于自己的提升有多强，不必多言，放过这个任务着实有些可惜。想到这，他对织田信子问道：“你有这黄毛的情报吗？”35级，职业2转双枪客，天赋是无限子弹 S 级，血脉为半精灵，在大幅度提升敏捷的同时，还能为物理攻击附魔。织田信子如数家珍的答道：“你们的情报做得可真好。”张川有些吃惊，阴府就是阴府，极善情报工作。根据织田信子给的信息，张川大致能判断出全智勋的实力。无限子弹意味着不间断的无限施法，火力强大；半精灵血脉则能让子弹附带魔法攻击，伤害更足。加上双枪客高频次的位移，全智勋对近战职业能形成降维打击。一时间，张川想起了被艾迪上单折磨的场景，倒也不是不能打，不孝有三，艾迪上单，我能失误无数次，你只能失误1次。限制他走位方法有很多。在脑中模拟出战斗场景后，张川下定了决心，高声对一旁的见习老师说道：“杨老师，麻烦开下擂台。”此话一出，教场上顿时爆发出了一阵惊呼：“不是吧？川神要挑战3年级学生，真是年少气盛啊！这等级差太多了吧？不光等级差，还有2转的职业技能和血脉，川神是不是上头了？”废话，好端端被人用枪威胁，谁不上头？学生们议论纷纷，都觉得张川有些冒进。大家虽然认可他的实力，也佩服他的勇气，但大家更相信科学。作为2转职业者，全智勋比起张川有着太多的优势，等级差，2转技能、血脉，这都不是靠战斗技巧能弥补的。哈哈！众人议论纷纷之际，全智勋也大笑了起来。龙玉有句话怎么说来着？骄兵必败。你最近是不是太顺了，非要浪一波？的确很顺。张川点了点头，抬手召唤出了战鹰，飞身而上，而后居高临下的对其说道：“我最讨厌别人用枪吓唬我，你摊上事儿了。”说罢，他便驾驭战鹰滑翔至了擂台中央。西巴，他疯了吗？全智勋往地上吐口唾沫，他转头看向了苏晨星，队长，要不给这小弟弟上一课吧？此时的苏晨星正眉头微皱，显得有些犹豫。张川那成竹于胸的气场，反倒让他有些不自信了。苏晨星能带领乾隆小队，自然不是傻子，狂妄和自信他还是分得出来的。只不过他不明白张川自信的理由，而且他也是一个极有偶像包袱的人。3年级的欺负1年级的人，传出去不好听，要是输了就更丢人了。见队长没有表态，全智勋再次说道：“没事，我不使用血脉之力就是了。”听到此话，苏晨星还是没有回答。就算不使用血脉之力，全智勋的优势还是太明显了，无论输赢对乾隆小队都没好处。而在这时，擂台中央的张川却开口了：“没关系，你用血脉之力也行。”此话一出，众人皆是骇然，全智勋更是气得牙根发痒。这张川未免太狂了，要是不给他点颜色看看，自己就不用再联合学府魂了。而且自己表弟也被他坑得全年级垫底，现在还处在阴影里走不出来，今天必要新仇旧恨一起算。想到这，全智勋对苏晨星说道：“队长，今天这事你说了不算，张川我吃定了，荣誉部也救了不他，我说的。”说罢，他便脚下生风，如同滑冰一般飞速穿越人群，来到了擂台区域。教场之上，张川与全智勋对向而立，保持着20米的安全距离，外围已经被300-400名学生围得水泄不通。处在穹顶防护罩外的他们，都高高举起的手机录屏，打算搞个大新闻，为自己的社交账号涨涨人气。在龙玉有意识的压制热度后，张川已经成为了过气网红，
但在联合学府中还是1等1的顶流人物。一切关于他的帖子都是热度榜第一。此战无论胜败，必将引起轩然大波。如果全智勋赢了，只能证明张川膨胀了；但要是输了，乾隆小队则可以就地解散。对此，苏晨星只感到无奈与恼怒。张川那一句开血脉也没事，简直太狂妄了。若不应战，乾隆小队也会被打上欺软怕硬的标签。现在只能全力应对，把张川这刺头拔了，重塑威信。苏晨星正想到这，身边的队友突然发出了一声惊叹：“我去，不会吧？这家伙24级了！”什么？苏晨星猛地抬头，此时的张川已经沐浴在了擂台系统生成的护盾之中，其展开的全息荧幕里也显示出了对阵双方的信息。蓝色方是全智勋35级，职业赏金双枪；红色方是张川24级，职业未转职。看到张川的等级后，苏晨星当即倒吸了口凉气，同时整个教场也爆发出了一阵惊呼声：“卧槽，他怎么就24级了？入学大比结束时不才18级吗？这升级速度破纪录了吧？是不是龙域官方给了什么特殊资源啊？”嘘，这可不兴猜，心里知道就好。对于众人的惊诧，张川早有预料，自己的升级速度的确是快了一点，还好是有龙域官方来做挡箭牌，不然是真抵挡不了悠悠重口。好在这擂台系统只显示等级，要是连4项属性也曝光出来，那还不得把人吓死。光是单项属性就超过普通人的总属性，谁见了不怀疑人生？而这也是他敢挑战全智勋的依仗。35级的全智勋总基础属性大约在250点，加上一身蓝色极品装备的加持，也不会超过600点。而张川就算是只穿底裤上台，总属性也有583点，要再算上装备，属性已经破1000了。说自己的胜率只有70%，那是习惯性的料敌从宽，正好看看有血脉和没有血脉的差距。想到这，张川抬手召唤出了森之悲歌，打算先和全智勋来一场中门对狙。就在这时，一道钟声响起，场外传来了见习老师胆怯的声音：“对阵开始！”咻咻，2道尖锐的风声过后，擂台上的2道身影皆是一阵模糊，竟是同时消失在了原地。好快！台下的2年级学生忍不住惊呼起来。全智勋有这样的速度，大家一点都不意外，但张川也有，这就难以理解了。他哪来那么高的敏捷啊？起初大家还以为这是场一边倒的战斗，但现在看来变数很大。而乾隆小队的队员们更是眉头紧锁，面露忧虑之色。一个身着法袍的队员靠近苏晨星，低声说道：“队长，这小子有问题。”我看出来了。苏晨星死死盯着擂台上2道疾驰的声音，问道：“能用幻术介入吗？”“可以，我正是这么打算的。”法师队员点了点头。“好，坐在隐蔽点。”苏晨星的脸上浮现出了一抹笑意。乾隆小队绝不接受任何失败。空旷的擂台上，2道模糊的身影不断变换身位，炽热子弹与黑色的箭矢不断射出，与各自起舞的2人擦身而过。战斗仅过去不到1分钟，擂台的地面上就洒满了弹壳。在此期间，张川完全处在劣势，子弹的发射速度远比箭矢要快，而全智勋的身法也快到难以捕捉。如果这样的局面再僵持个1-2分钟，张川必败无疑。不过这1分钟仅是在试探而已。在对全智勋的速度有了一个判断后，张川微微抬手召唤出了战鹰，而就是在这一瞬，全智勋的身影突然出现在了正前方，抬手便打出了一串密集的子弹。砰砰砰！张川的魔能护盾上立刻荡起了阵阵涟漪，他被子弹命中了，还挺会找机会。张川翻身跃上了战鹰，感到有些意外。乾隆小队不亏是上过战场的人，对于出手的时机把握得非常到位，自己仅是抬手召唤战鹰，竟被抓住了破绽。好在魔能护盾优先级在擂台护盾之上，这一波子弹扫射并没有让他扣血。不过这是什么？中弹之后，张川立刻检查了自己的状态，发现胸前竟浮现出了一个标识，那是一枚镶着骷髅头的金币符号，其上还有着10的数字，似乎在预示着某种 buff 的层数。赏金结算。张川回忆起了赏金双枪的技能，立刻驾驭战鹰拉升高度，在擂台上方盘旋起来。赏金结算是 B 级职业技能，而且是被动，每一发子弹的命中都将附加一层赏金印记，当印记叠满22层后，将会触发真实伤害。真实伤害可无视一切护盾，包括擂台系统给予的血量护盾。也就是说，张川只要再被命中12发子弹，擂台系统就不能再保护他了。那之后所受到的伤害是实打实的。老师为了保护学生的安全，必定会直接判自己输。不愧是职业技能，有意思。张川暗道一声，只觉战意大起。而在命中张川之后，全智勋的嘴角便扬起了笑意，他开始不断的朝空中倾泻子弹，比之前更加凶狠了。你以为飞在天上就能避得开子弹吗？全智勋双手一挥，双枪在指尖飞速转动。当再次拿稳双枪后，低声喝道：“亡命连射！”啪啪啪，高举的双枪交替开火，火舌怒放，伴随着全智勋疯狂的笑声，密集的子弹散射而出。面对席卷而来的子弹风暴，张川竟却翻身跳下了战鹰，在自由落体之际，双腿猛地向后一蹬，砰！身后空气顿时荡开一阵涟漪，张川如同有隼般朝全智勋急掠而去。踏空步很少见啊！看到张川的动作，擂台外的学生都有些意外。踏空步是斥候类职业的通用技能，相当于是2段跳，能增加飞跃距离，一般在攀高或翻越障碍物时能用到，而在战斗中基本不会被使用，因为这技能有着长达1秒的后摇时间，并且在这1秒内是属于浮空状态，
如果敌方是浮空连斩类技能的职业，那就是往别人枪口上撞了。见到张川在此时使用踏空步，众人自然是惊讶万分。不过在惊讶之余，更多的还是期待。张川的天赋早已耳熟能详，他敢使出踏空步，那这技能必然有所变化。同样，全智勋也是这么认为的。他觉得张川此举是故意露出破绽，当即踏着小碎步飞速向后，同时举枪朝其发起连射。就在一串子弹将要正面击中张川之时，其身形却猛地朝右边飞出，果然是多段踏空步。全智勋冷笑一声，预判好张川的方向，举枪就射。在他的想象中，对方的踏空步最多被天赋强化到3段，但那又如何？想靠左突右闪的碎步逼近枪手，你跟得上子弹的速度吗？啪啪啪，又是连串的子弹扫出，而张川的身形却再次凌空位移。呵，第3段了，可惜我有2杆枪。全智勋目光一凛，双枪朝2个方向交叉射击，编织成了一道 X 型火网。就在2道火网双向夹击张川之时，他却第4次将身后的空气踏出了涟漪。这次的突进让他直接越过了 X 型火网，朝全智勋猛扑而来。4段踏空步。见此，全智勋全身如通了电一般，高超的战斗质感告诉他，张川的实力比自己强。想到这，全智勋大喝一声，在竭尽全力后退之余，开启了自己的半精灵血脉。此前他还想给自己保留一点余地，毕竟自己等级比对手高，又是2转职业者，如果再开血脉，那真就跟欺负小孩没区别。然而现在他反应过来了，小孩仅是他自己，不开血脉几乎没有胜算。砰！地面尘土翻腾，余波荡漾，依靠着骤然提升的敏捷，全智勋堪堪躲过了重击，然而身体却不住地打着哆嗦。他的前方的地面已出现了半径2米的皲裂纹路，从这就能看出张川这凌空一击是有多狠。这像是24级能打出来的力道吗？骗鬼吧！血条护盾毕竟是根据自身体质计算出来的，赏金双枪的身板脆，护盾也脆得可怜。刚才那一击要是命中了，恐怕自己的血条已经消失了吧。看到这，全智勋有些慌了。张川的速度不比自己差，力量更是比自己高出了一个指尖宇宙，再不速战速决，吓都能把自己吓死。想到这，他再次将双枪交叉在了胸前，摆出了杀手锏的前置动作。与此同时，擂台下的学生更是目瞪口呆。急速俯冲的有隼大家都见过，可在俯冲之时还能连续4次锐角转弯，这就不只是有点帅了。踏空步竟然被强化到了4段，这简直是就是空战版本的4连滑步啊！太帅了！擂台之外，2年级学生们都沸腾了起来。川神果然没有让他们失望，再次展现了绝活。就连那稚气未脱的见习老师也忍不住开口感叹道：最令人惊讶的并不是技能本身，这个世界任何技能都要讲究操作，如果没有娴熟的技巧，就算有技能也无法完美释放。此时的他竟完全没有了之前的怯懦，眼中全是炽热的战意，好似被张川的表现激发了斗志一般。而他的话也引起了一部分法师学生的共鸣。对，就如同吟唱魔法，同等状态下，有些人就是能先别人一步完成，这和装备、天赋都没有关系，而是熟练度与掌控能力在左右。此刻，赞誉、崇拜之词充斥着整个教场，而压力却是给到了乾隆小队这边。你不是要用幻术的吗？倒是用啊！苏晨星双拳紧握，对一旁的法师队友咬牙切齿道。法师呵呵一笑，转过头来，你猜我刚才经历了什么？你这是怎么了？苏晨星微微一愣，那位法师的已经是七窍流血，面色煞白。他无奈地对苏晨星耸了耸肩，我刚才一直在释放幻术，但没有效果，直到张川瞪了我一眼，我他妈就进幻觉了。他还有时间瞪你？苏晨星倒吸了一口凉气。是的，就在他使用踏空步的时候。我不行了，我要躺一下。法师抹了一把鼻血，而后直挺挺地向后倒去。此时擂台上的全智勋已经化为了半精灵的模样，他的双眸变为了碧绿色，双耳也成了精灵特有的尖耳。现在的他基础敏捷已经达到了200点，加上装备更是有300点之高，而且现在他打出的子弹不仅能叠赏金印记，更能附着火毒伤害，只要印记叠满触发，他的子弹将穿过血条护盾直取张川肉身。哼哼，擂台上的伤害一出，可不算违反校规。你准备好起舞了吗？全智勋低头残忍一笑，凝视向了身前的张川。Show Team 狂热弹幕，狂热弹幕乃 B 级技能，是赏金双枪的大招之一，能在3秒内向周围释放大量子弹，其每一颗子弹都能附带魔法效果或触发印记，是赏金双枪为数不多的 AO 技能。其优势是伤害爆炸，多段伤害，缺点是后摇时间长，且在释放过程中不能使用其他技能。没有恰当的时机，全智勋也不想释放这个技能。不过就目前的形势看，他别无选择，比去格，要么趁着张川身上的赏金印记还未消失，一鼓作气干掉他，要么就一直拖到自己体力耗尽，投降认输。全智勋当然不会选择后者，他要为表弟金恩硕报仇，更要维护自己的名誉。想到这，全智勋果断滑步上前，双枪在其手中旋转，绽放出了凌冽的寒芒。随后一缕火舌由枪口处喷发，为接下来的死亡之舞打响了第一个节拍。啪啪啪，密集的枪声连成一片，全智勋踏着回旋舞步向前，其动作已出现了多重幻影，夺命的子弹带着红色流光挥洒而出，开成了一朵红色的死亡魔域。枪声中，全智勋放肆狂笑着，他在余光中看到张川已经中弹了，其身上的赏金印记已经增加到了21层，只要再命一发，
这场对决就宣告结束了。然而，如此密集的弹幕又怎么可能只会命中一发？只怕舞步停下时，张川已经被打成筛子了。此刻，全智勋完全沉浸在了自己的节拍中，全然没有察觉到周围人群的表情，包括苏晨星，包括见习老师，包括所有集训班的学生们，他们的眼中皆是流露出了震惊与迷茫的神色，好似看到什么不可理解的事物一般。2秒后，枪声停止，舞步停下，全智勋将枪口的青烟轻轻吹灭，而后耍了个枪花，把双枪归入了枪袋之中。其动作潇洒而优美，像是个颇具风度的牛仔。在他的世界里，张川要么废了，要么死了。可在众人的视野里，张川却是举着一把大剑从天而降。感受到身后的阵阵罡风，全智勋才从胜利的喜悦中反应了过来。他本能想要躲开，却感觉被什么东西绊住了。低眉一看，才发现自己刚才起舞的地方已长出了大量树藤。为什么？全智勋闭上双眼，在心中问道。明明已经21层印记了，为什么他没有倒下？难道连一发子弹都没有命中吗？轰！长剑如山岳般重重落下。张川做出了回答。显示双方信息的全息荧幕中，全智勋的血条瞬间清零，连扣血的过程都没有。我刚刚好像产生错觉了。我也是。张川刚刚明明在全智勋身前，怎么突然又出现在空中了？对啊，而且我都看到他中弹了。教场上学生们议论纷纷。作为旁观者，他们全程目睹了战斗过程，可却总感觉是漏看了一段，莫名其妙。在张川使用踏空步靠近全智勋后，便已进入了狂热弹幕的打击范围，而且他的身上的护盾也的确是泛起了涟漪，证明是被击中了。可下一瞬，张川却是消失在了原地。正当大家寻找他的身影时，却见其再次施展踏空步，朝全智勋俯冲而下，就好像是一段影像重放的影像，感觉时空回溯了。到底是发生了什么？就在众人摸不着头脑时，却有2人洞悉了一切。他们正站在教场一边的看台之上，远远注视着擂台上的张川。怎么样？他有点意思吧？一个身材魁梧的中年环抱双手，得意笑道。此人正是张川的师傅之一，板崎良。而在他身边的人，则是个身着亮银甲胄的女子，约莫20出头，容貌清丽，颇有英气。她叫林剑霜，是武斗学院第一狂战。面对板崎良炫耀般的询问，林剑霜只是淡淡点了点头。您的爱徒竟然有着隐秘法师的技能，的确让人感到意外。应该是叫时空间回溯吧？用这种方式清空身上的赏金印记，倒是给我开眼了。不仅是清空了印记，板崎良觉得林剑霜夸得不够狠，强调道，还造成了位移，刷新了技能。当然，这还只是冰山一角，其中细微的操作还有不少。如果你俩同等级，你不见得是他的对手。板崎良看了一眼林剑霜，得意道：“老师，您在激将我？”林剑霜微微一笑：“激将你？”板崎良笑了笑：“我大可不必。他迟早会进入你的视野，与你争夺荣誉第一的宝座，是吗？”林剑霜再次看向了远处的擂台，笑道：“您要这么说，我就很不服气了。训练他的任务我接下了，希望他日后不会怪你。”擂台这边已响起了阵阵欢呼声。集训班的学生们虽没看懂张川的操作，但也不会影响对战的结局。此时，全智勋正四仰八叉地躺在地上，接受着2名医护的紧急治疗。他的脊椎已经断裂，并且5脏移位。如此严重的伤势，意味着张川的伤害一出十分恐怖，就连见习老师都大感意外。通常来说，这种情况只会发生在4年级学生的较量之中。由此看来，张川的伤害已经是向他们靠拢了。刚才的那一击足够杀全智勋2次，若非不是有医护人员在场，估计是要酿成悲剧。这也太狠了吧！战斗结束后，见习老师又恢复了怯懦的神态，他偷偷瞟眼张川，喃喃说道。可张川却是神色如常的抖了抖披风，好似做了一件微不足道的小事。这让见习老师想起了他与杨越的那场对战，也是这般的狠辣，出手就是往死里打。这个人好恐怖！见习老师打了个哆嗦，转头想要去安慰乾隆小队，可这时教场上哪还有他们的影子？乾隆小队的其余3人已经在苏晨星的带领下灰溜溜的离场了。不少学生看到他们走的时候，似乎还有1人晕倒了，那狼狈的样子哪还有登场时气势？一些不爽苏晨星人当即嘲讽了起来。他们不是上过战场吗？难道是当炊事班？别埋汰炊事班了，行吗？说我们是羔羊，他们呢？就这还乾隆小队呢？虫子吧！刚才被乾隆小队压得有多憋屈，现在就有多解气。一些熟知苏晨星套路的人更是做好了落井下石的打算。乾隆小队这回是演过头了，枉我以前还是他们的粉丝，取关了。我早就不爽他们装逼了。视频我录好了，等下上传。干得漂亮！剩下的就交给3000剑仙吧。此刻，集训班的众人都高呼起3爷牛逼、川神无敌等口号，整个教场就如同沸腾的主场一般。而在这热烈的氛围之下，却有一部分人在低头沉思，面露惭愧之色。联合学府的学生无不是天之骄子，要么觉醒天赋在 S 以上，要么是转职了隐藏职业或身怀传承技能。他们都曾是天上明月，众星环伺，而现在却被一颗更加闪耀的恒星夺取的大部分光明。作为2年级的老手，众人已经领先了张川1年，不说自己的实力要压他一筹，打个平手总是应该的吧。可现在看来，张川的实力已经远远在他们之上。看到这，我能理解佐川太郎了，的确不是一个维度的，望我们自称天骄。几个学生部有些惆怅，感叹天外有天，比去格。而身为集训班唯一的1年级，织田信子却是一脸舒畅，
好似拨得云开见日出一般。自从入学大比以来，张川就成为了他要挑战的目标。可没过多久，这个目标就变成了梦魇心魔，足足折磨了他大半个月之久。而现在，织田信子终于看清了自己与张川的差距，所谓的心魔也算是解除了。有时候承认他人的强大，反而是放过了自己。对于同学们的赞誉之词，张川连连抱拳致谢，同时还摆出了无死角的笑容，以配合各种型号的手机录屏。他认为自己天生具有偶像气质，只是还没有被星探发掘而已。不过这也无所谓了，有系统辅助，他迟早都要成为职业中最靓的仔。这不，全智勋送来的点经验与 S 级道具阴魂水晶已经到账了。除此之外，还有一项意外收获，你已击败张泽军，完成任务，奖励点经验值，奖励 S 级道具 OK 药剂。张川万没想到，在他和全智勋对战的时候，乾隆小队的另一名成员竟在用幻术偷袭自己，这算是打不过叫打野吗？好在自己对60级以下的幻术免疫，要不然还就被人给 gank 了，这不禁让他大为愤怒。AD 上单本就不孝，竟然还叫打野，简直放肆！与此同时，系统也发出了提示：叮，激活支线任务，击败乾隆小队张泽军。好家伙，系统竟然会动态发布任务！接到人，悟的张川当即杀心大起，对着那名猥琐的法师就是一发蛊惑之眼，让其陷入了幻境。也正是这一眼，又让他多收了一个人头。虽然对方可能是遭到了反噬才受的伤，但也再一次让张川领会到了幻术的强大。这种针对精神的攻击，不光防不胜防，还极其的致命。至于那个法师伤的有多重，张川毫不关心。倒是人头的奖励，让他赚了个盆满钵满，2万点经验，2个 S 级道具，阴魂水晶的用途不必多说。张川回别墅就要召唤第2位阴魂，而这个 OK 药剂还是第一次见到。S 级道具 OK 药剂，服用后，你的下一步行动必定成功。备注：仅限与神域相关的行动，必定成功。张川眉头舒展，立刻会意。这药剂能让自己在进行某一项操作时将幸运值拉满，例如下一次附魔肯定会成功，又或者是下一次炼金肯定会完美。仅限与神域相关这句话也很好理解。服用药剂后去买彩票肯定是没有效果的。不错，算是因果律级别的道具了。乾隆小队真是一死一送，再这样跌了。想到这，张川又觉得有些可惜。乾隆小队还有3人，要逐一挑战的话，是不是还能再触发任务？刚才的战斗他只用了不到5个技能，到现在才算是刚刚热身而已。如果不是想看看半精灵血脉的能力，就直接喀秋莎伺候了，根本不会给对方放大招的机会。要继续打的话，还有很多花样可以玩。只可惜那帮人已经扔下全智勋溜走了。乾隆，求你们别卖太龙了。张川鄙夷地瞟了一眼全智勋，准备离开擂台。而在这时，人群中却传来板崎良的声音：徒儿，玩得开心吗？张川微微一愣，抬头望去，只见板崎良正满面笑意地朝这边走来，其身后还跟着一个身着亮银甲胄的女子。走至近前后，板崎良指向身旁的白衣女子：来，介绍一下，这是学府第一狂战4年级的林剑霜。林剑霜？张川微微一愣，这位学姐的大名他还是听说过的。此人凭借主流职业狂战，跻身了联合学府战力榜20名，可以说是荣誉学生中的最强者。真的是林剑霜学姐吗？比去哥。听到板崎良的介绍，一旁的学生也躁动了起来。是林剑霜学姐，终于看到林学姐真容了啊！果然和传闻中一样，是个大美女。凭主流的狂战途径就能力压诸国天骄，简直是我们主流职业者的明灯。此时，就连英府、大汉等国的学生也是激动万分，好似见到了偶像一般。要不是林剑霜身上那生人勿近的凛冽气质，他们估计都要冲上来求合影了。可见此人在学府的名气并不比张川差。林学姐好。张川微笑招呼道。林剑霜淡淡点头，开口道：我们来比一场。他的声音有些沙哑，透着古冰寒之意。此言一出，一旁的学生们皆是面色大变。没听错，林剑霜要和张川比试啊？这现在都流行杀小号吗？众人宛如听到一个天方夜谭，满脸的不可置信。然而林剑霜却面如冰霜，丝毫没有开玩笑的意思。张川则是摆出了张黑人问号脸，用询问的眼神望向了板崎良。板崎良却是点了点头，示意他们来此的目的就是为了这个。见此，张川都乐了。师傅，你没开玩笑吧？是不是见我最近太顺了，怕我骄？其实我这人很谦逊的，大可不必这样。好了好了，板崎良摆了摆手，对一旁的2个医护人员说道：把人抬下去救，清出场地。什么鬼？这就要开始了？张川不自觉地后退了一步。而在这时，林剑霜又开口了：你要是赢了我，我可以教你 PVP。教我 PVP？ 张川微微一愣，想起前些日子板崎良是有说过这么一茬，感情他说的是林剑霜。院长就是院长，面子真够大的，第一狂战都给请来当家教了。张川这才明白了师傅的良苦用心，对林剑霜问道：咱们怎么比？真打吗？林剑霜摇了摇头，竖起了一根食指：我们一招定胜负，只要你能扛过我一轮冲锋，就算你赢。无论是闪避还是硬接，只要在我冲锋之后你还能站着，就算你赢了。林剑霜淡淡道，眼中不带一丝情感。可以。张川扭了扭脖子。据传言，林剑霜能在冲锋中调整4次方向，但自己的位移技能可不止4次，3连滑步、引流、分身、闪现、时空间回溯、踏空步等等，乱七八糟的位移技能加起来，足以在阎罗殿门口反复横跳。
一次冲锋就想让自己躺下。学姐，你多少有点拎不清状况啊。10分钟后，教场上再次升起了穹顶型的防护罩，张川和林剑霜的身上也浮现出一层蓝色光辉，擂台系统再次生效了。张川朝全息荧幕上看去，顿时一愣。林剑霜59级，职业怒战士。天哪，59级！围观的众人当即惊呼一片。现阶段百强榜上的第一名是阴府的坂本剑次郎，而他的等级也不过55级，林剑霜却已经59级了，差一级就能3转了。联合学府的百强榜要洗牌了吗？林学姐不鸣则已，一鸣惊人啊！就在同学们震惊之时，一个知道内幕的女生低声说道：“听说学姐刚从正面战场上下来，看来是斩杀了不少魔物啊。”正面战场，听到这4个字，同学们都是一哆嗦。作为职业者，他们也极其关注战场的战报。那些伤亡数字在普通人眼里不过是统计符号，可在他们看来却是触目惊心的血色字符。正面战场的危险程度相比高等级秘境有过之而无不及。能从战场上活下来的人，要么幸运值拉满，要么就是有一手保命绝活，那可以说是血浪淘沙。筛选出的每一个战士都是独当一面的顶尖强者。在大家还在象牙塔内学习的时候，林剑霜却已经是踏过了尸山血海。与其相比，已经不只是等级上的差距了，心境、胆色、荣誉，这样的差距令在场的每一个天骄都为之触动。而身在擂台上的张川更是心潮澎湃。原来在战场上升级这么快，怪不得别人说秘境中走不出强者。在守村的时候，张川就从资料上了解到，在现实中的战斗所获得的经验值会比在秘境中高出30%至50%。如果是大规模魔物入侵，那更是会翻倍。此前甚至有爆出过某国为升级职业者部队，刻意展开秘境裂缝让魔物入侵的丑闻。用不了多久，我也会出现在战场上。想到这，张川感觉热血沸腾了起来。在翻手召唤出长枪后，朝林剑霜说道：“学姐，领教了。”林剑霜没有作答，只是朝着地面伸出手，难道断浪枪？轰！一道红光从天而降，犹如红色雷霆一般击打在了林剑霜身前。烟雾散尽后，擂台上便多出了一把斜插在地的血色长枪。帅！见此，张川双目一亮，这武器竟有出场特效，怕不是有点拉风哦？没猜错的话，这应该是契约类武器，即武器内含有气魂，能和主人缔结契约。这和张川的武器召唤还不一样，别人那是高档货，他的充其量算个魔改货。就在张川欣赏那杆通体血红的长枪之时，一只玉手已经握住了枪杆，顿时一股凌厉的杀意如海浪般汹涌而来。来了！张川当即在释放出了引流分身，其身形闪至了5米开外的同时，还在原地留下了一道分身。他这么做的目的，就是让林剑霜将注意力分摊在分身上，从而无法全神贯注地盯住自己。比去格位移技能，他有的是，就不信林剑霜还能在冲锋过程中锐角转向。然而，就在张川死死盯着林剑霜的动作时，却发现他正单手持枪朝自己缓步走来。哎，说好的冲锋呢？这是干什么？张川心下疑惑，定睛一看，才发现事情不对了。林剑霜每走出一步都会踏起细碎的尘土，这在露天的教场上倒也十分正常。然而不正常的是，那尘土飘起的速度竟异常缓慢，就好似高速摄像机下的慢镜头。而陷入这慢镜头中的还不只是尘土，就连围观的众人也是神情凝固，动作定格。整个教场上就只有林剑霜的速度是正常的，这是怎么了？张川骇然失色，发现自己的身体也像是陷入了泥潭深沼，连一根手指都动不了。而在此时，前方的林剑霜却开口了：“这是我的领域，在其中我能控制时间，你的思维和身体已经处在了不同的时间流速中，就算使用时空间回溯，也无法逃脱出去。”听到这话，张川有些无语。此时的他很想问问林剑霜到底有没有诚意，不想教可以拒绝，何必整这么一出？秀操作吗？可是他的嘴巴完全跟不上脑子，在这片领域下，自己哪怕被捅上个100刀，都不见得能喊出一句。看来我还有很长的路要走啊。张川本以为自己和对方的差距只有等级与血脉，现在看来还是浅薄了。比去格，林剑霜算是给他打开了一扇心窗。因此，张川不仅没有沮丧，反而更燃起了斗志。他希望能赢下这场比试，好让林剑霜能将这扇窗户开得更大一些。此时，林剑霜正缓步走来，似乎不急于进攻。只听他用沙哑的嗓音说道：“跟你解释是不想欺负你，3步之后我会发起冲锋，怎么破解就看你了。”说到这里，他开始倒数起步伐，1步、2步。在林剑霜倒数之前，张川的思绪就快速运转了起来。他说：“我思维和身体处在不同的时间流速，是不是可以理解为精神世界与现实世界的时间割裂？如果仅仅是这样的话，那倒是有办法破解。”想到这，张川尝试性的开启了2位一体，其总精神力瞬间由300提升为了600，有效果。张川大喜过望，凝望向了林剑霜。如果我的精神力能被增强，那说明精神类的技能是不受影响的。正想到这，林剑霜已经走出了第3步。只听他低声说道：“我来了。”林剑霜轻喝一声，脚踏地面，飞身而起。被他踏下的地面，皲裂痕迹缓慢蔓延，好似一张正在编织的蛛网。其动作看似轻盈飘渺，却裹挟着万钧之力。与此同时，张川也做好了反制的准备。他准备用蛊惑之眼对其发起反击。虽然在等级碾压的情况下，技能可能失效，可在2位一体的增幅下，张川的精神属性已经来到了600。主修力量和敏捷的林剑霜绝对不会拥有如此高的精神力。
如果属性相差巨大的话，也是能够无视等级碾压的。这一点，张川早就在其他人身上验证过了。呼！伴随着烈烈罡风，林剑霜已经杀至了近前，他的眉头微微皱起，眼中有着一缕失望之色。这一点困境都解决不了吗？沙哑的声音透着嘲讽与不满。林剑霜挥舞长枪，重重劈下。而在此时，张川却是双眼暴睁，其棕色的眼眸瞬间变为了光怪陆离的万华镜。在这一刻，巨大的精神力被压缩成了2道射线，直直地射向了林剑霜的双眼。嗡！对林剑霜释放蛊惑之眼后，张川当即感到全身肌肉一松，似乎是冲破了某种薄膜一般，飘在空中的尘土加速落下，缓慢流淌的血液也急速奔流了起来。被割裂的时间已经同步了。影流幻影，在破除领域技能后，张川立刻与分身交换位置。这一刻，枪尖距离自己的胸口仅不到10公分。咻！分身与长枪一接触，便被其裹挟的罡风搅了个魂飞魄散。而此时的张川却是已出现在了5米之外。砰！枪尖着地，尘土四起。林剑霜这一枪竟在地面上砸出了10米长的扇形裂纹。这种力道，血条护盾肯定挡不住。比去哥！见此，张川不禁打了哆嗦，当即质问道：“说好的比试，你是想杀了我吗？”话才刚一出口，他便发觉不对劲了。林剑霜那清澈的眸子竟变得浑浊起来，里面满是疯狂的恨意，其清秀的容颜也变得异常扭曲。什么情况？见此，张川猛地向后退出了5米。他虽然没想通为何会如此，但本能告诉他，此刻的林剑霜已处于失控状态。杀！林剑霜低喝一声，身上爆发出了无比凶戾气。是，就好似一头失控的魔物，心中只有杀戮的欲念。只见其枪指张川，有些失心疯的喊道：“报仇！我要报仇！杀光你们！”我们果然是陷入幻境了，怪不得刚才那一击下了死手。张川心中暗道，蛊惑之眼的效果就是唤起目标心中的欲念，从而形成幻觉。林剑霜正在经历的幻境，想必是极其治愈了，否则也不会失控到这个地步。此时的他模样虽然可怕，实际上并没有多少战斗力，毕竟还在幻境之中，左右都不一定能分得清。就在此时，林剑霜身边出现了一道魁梧的身影，正是板崎良。只见他一手按在那血色长枪之上，以难得温柔的口吻对林剑霜说道：“孩子，都过去了，他们已经死了。”此话一出，失控的林剑霜当即醒转了过来，其浑浊的双眼逐渐变得清澈起来，身上的凶戾之气也随之褪去。他有些茫然地看了看板崎良，又看了看张川，问道：“我刚才中幻术了？”板崎良看了张川一眼，笑道：“是的，你被这小子将了一军。他的精神力这么高。”林剑霜微微一愣，显得十分意外。张川则是耸了耸肩，说道：“惊不惊喜？”林剑霜深吸了口气，好似在压制怒火。他对板崎良说道：“老师，我还有事，先失陪了。这场比试算他赢了。”“去吧。”板崎良点了点头。林剑霜微微行礼，而后转身退去。临走时还不忘瞪了一眼张川。到这里，教场上的学生才反应过来，比试已经结束了。结束了？过程呢？谁赢了？我就看到林剑霜唰的一下到了张川面前，然后地面就开花了。到底发生了什么？你们也没看清啊？我还以为只有我一个。众人皆是议论纷纷，摸不清头脑。他们刚才也处在时间割裂的状态下，但与张川不同的是，他们思维也被放慢了，因此在众人眼中，整个比试过程只有1秒不到而已。当然，别说是学生们，就连板崎良也是如此。他之所以知道发生了什么，也是凭经验对战斗做出了猜想。林剑霜渐行渐远，教场上的学生皆是注目送行，不敢靠近。看他的样子，明显是心情不好，谁敢上前找不自在。等到林剑霜走远后，张川才开口问道：“师傅，这人怎么回事？”输不起。板崎良望着林剑霜的背影，叹了口气：“是你把别人的伤心事给勾起来了，怪我喽。”张川耸了耸肩，满不在乎。蛊惑之眼就是这么个机智，自己也深受其害。见张川完全没有愧疚之意，板崎良帆倒是微微一笑：“你很像我年轻的时候钢铁直男，但是你老了绝对会后悔。”“不会的。”张川自信道：“我这么帅，怎么可能？对这个老师还满意吗？”板崎良低声问道。张川沉思了片刻：“我能换一个吗？”“换一个？你以为挑姑娘呢？”“不是，感觉这人性格不太好啊。”“这也是有原因的。”板崎良长叹了口气，说道：“他3年级的时候就参军了，在正对魔物的战场上厮杀了1年。最好的朋友死后，性情就变得奇怪了起来。刚来回来的时候，精神都有些不太正常。”“是吗？”张川听罢，倒是能够理解。他前世时也直面过嘶吼的加特林与 AK-47，更见过战友在自己身边成排倒下，那种痛苦的确不是一般人能承受的。板崎良见张川态度有所转变，又补上了一句：“性格是差一些，但不影响他是个优秀的战士。”张川沉思了片刻，对这话有些不太认同。在他看来，优秀的战士就要有优秀的心理素质，放任心理创伤不管，就是给自己埋下一颗定时炸弹。不过，这是林剑霜自己的事情，跟他没什么关系，也就懒得管人闲事儿了。他手上还有着一颗阴魂水晶呢，就等着回宿舍开讲。这次降临的会是谁呢？想到这，张川对板崎良说道：“师傅，没别事，我先走了，去忙吧。你这几天也准备一下，林剑霜可能会带你去战场历练。”板崎良说道。张川猛地一愣：“战场？”板崎良点了点头：“是的，你应该不会怕吧？到了那边好好学，好好练，争取在大试炼中拿个名次回来。”听到此话，张川有些激动了起来。到了正对魔物的战场，
才能看到这个世界的本来面貌。作为天生的战士，他求之不得，又怎么会怕呢？回到宿舍后，张川仍旧在回味着刚才的战斗。不得不说，林剑霜的实力的确很强。如果不是他道破了领域技能的玄机，自己还真无法在短时间内想到破解之法。继续努力，不能白瞎了系统的栽培。想到这，张川打开背包，选定了阴魂水晶。上一次使用这东西是在入学大比之时，没想到短短1个月不到的时间就获得了第2枚，这还要感谢钱虫小队的奉献，没有他们送人头，今天也不会有啥收获。丰富的回报不禁让原本对 PVP 无感的张川陷入了真相定律，怀着激动的心情使用了阴魂水晶。比去格，嗡，和上次一样，当阴魂水晶被使用的一瞬，张川立刻感到了一股无比澎湃的力量，而那座坐落于山巅的宫殿又再次出现在了幻视之中。沉重的青铜大门缓缓打开，五色华光绽放而出。咻咻！只见一金一紫2道流光从门内射出，转瞬飞上了浩渺的天空。它们在空中交织、分离、缠绕，最后以极快的速度撞击在了一起。随着一声振聋发聩的巨响，云海翻滚的天空上传来了一道冷峻而庄重的声音：如有一位绝境，非历十方生死，一念通天，神魔无惧。轰隆，轰隆！随着滚滚雷声，那一金一紫2道流光交织在了一起，如流星般朝张川落了下来。轰！张川只觉灵魂都被击出了身体之外，整个人呆滞了10余秒才缓过神来，喃喃道：这是谁？就在这时，系统的提示音响起了。叮！你已唤醒阴魂神魔理性，正在检测是否有可被强化为阴魂技的技能。叮！检测到可强化技能光之烈焰，开始强化。叮！光之烈焰已成为阴魂技，已学习技能神魔烈焰。神魔理性，张川猛地一愣，脸上浮现出了欣喜若狂之色。理性既是一个历史人物，也是一个游戏人物。作为一个人菜瘾还大的游戏黑洞，张川对那个游戏人物反而更加熟悉，也更加喜欢。光明与黑暗的2种意志，自信而冷峻的语音台词，叛逆又热血的背景故事，无一不让他觉得理性就是自己的本命。有点小帅。张川连忙打开技能，查看起介绍来。技能神魔烈焰 A 级，你可以为重剑大刀注入力量，并在神与魔之间切换形态。神形态下，你的3段蓄力可向前冲刺10米，下一次攻击将释放烈阳剑气，对一条直线上的敌人造成伤害，范围100米。你的每次攻击将叠加神之怒，叠满50层后，可释放出3道烈阳剑气，呈扇形对前方敌人造成伤害，范围100米。被动，每次攻击都将附带烈阳属性伤害，攻击范围提升至10米。模型态下，你能够在蓄力时急速奔跑，并获得霸体状态，下一次攻击将以极快的速度斩击5次。你的每次攻击将叠加魔之分，叠满50层后，可以重剑斩击地面，击飞半径20米内所有敌人。被动，每次攻击都将附带暗影属性伤害，50%攻速，附带50%破甲。技能持续时间500秒。可以，这很理性。对这个阴魂技，张川十分满意。在强化圣灵烈焰的同时，还顺带把蓄力重击给强化了，而且还是双形态，主动加被动，相当于多出了6个技能。这波强化，张川直接一念通神。接下来就差一把重剑了。想到这，张川取出了从交易中心带回来的武器图鉴，与那些套装一样，上面的武器都只对贵宾展示。虽然是蓝色品质，但也是交易中心压箱底的好货。也正是因为如此，图鉴上的武器并不算多。张川很在其中种草了4把武器，分别是重剑、长枪、短剑、匕首。其中价格最高的还是那把名为5月的重剑。装备5月重剑，品质蓝色1星，属性力量加35，体质加35。词条1，一切蓄力技能减免1秒。不得不说，贵有贵的好处。1星时就自带词条，还是极其稀有机制类效果。张川的3段蓄力在天赋强化下，时间已经减少到了3秒，而孤勇者的披风又减去了2秒前摇，这让他能在1秒内完成3段蓄力。若再加上这把重剑，岂不是抬手就能完成蓄力？这对于张川的增强可不止1星半点。虽然5月的价格高达60万学分，可冲着初始词条来看，并不算贵，至少对于张川来说很划算。就算后续附魔还可能花费几十万，但若能砸出一件极品蓝武，花个上百万是完全值得的。剩下的长枪、短剑、匕首也都带有初始词条。长枪名为游龙，力量加40，词条效果是提升40%穿透；短剑名为疾风，力量加25，敏捷加25，词条效果是攻速提升50%；匕首名为狼牙，敏捷加40，词条效果是要害打击提升300%伤害。除了弓箭没有挑中喜欢的，张川准备将这几把武器都买下来，其总价值高达185万点学分。虽然张川手里仅有100多万学分，但自己的瘟疫毒株还在交易中心保管，赊账不过是一句话的事情。将清单发给艾希瓦亚后，立刻收到了对方的回复：张川先生，我这就为您安排，先收取您30%的定金，总价按9折计算，您看可以吗？可以的话，这些武器明天就给您送去。比去格，可以。张川简短回复道。说起来，这还是他第一次如此大手笔的花钱，但是却没有一丝心痛的感觉。张川觉得这应该是因为自己已具备了赚钱的能力，才会如此有恃无恐。毕竟职业者来钱的效率和战斗效率成正比，而战斗效率又恰恰是自己的强项，能力才是安全感之源。感叹一声后，张川又准备向艾希瓦亚询问一下血脉药剂的事情。今天全智勋的变化，他还是看在眼里的。其
其速度的确在开启血脉后获得了巨大增幅。虽然并没有发挥出真正的优势，但丝毫不影响张川对血脉能力的判断。这绝对是一个实力的分水岭，有血脉和无血脉差别巨大。不过在询问艾希瓦亚后，张川才得知血脉药剂需要到学府的炼金中心申请，似乎还要经历一系列的测试，看上去挺麻烦。罢了，明天再跑一趟炼金中心吧。就在张川准备洗澡时，却收到了一条短消息，点开一看，是黎路遥发来的。小帅哥，在干嘛呢？晚上有空吗？一起吃个饭。东海城明珠塔旋转餐厅，张川和黎路遥对向而坐，两人一边欣赏繁华夜景，一边用餐。一贯以职业装饰人的黎路遥已经换上了衣裙，少了平日里的那份干练气质，妆容上则多了几分妩媚之色，看上去像是精心打扮过了一般。他嘬了口橙汁，问道：你们大概什么时候出发？张川摇了摇头，不知道，要等林剑霜的通知。林剑霜要1对1培训张川的事情，黎路遥已经从板崎良那里得知了。起初他对于这个提议是拒绝的，林剑霜要带张川前往战场，那太危险了。战场既是现实世界的秘境，现实世界可用不了返回卷轴，一旦被魔物围住或者受伤，死亡的几率是呈指数级上升。虽然有高等级职业者陪同，但那也是看似安全，超出秘境40%的伤亡数据摆在这里，是血的事实。不过在龙域官方的3不原则下，黎路遥还是选择了沉默。他仅是对上峰发送了邮件汇报，而上峰也没有明确反对此事。今天这顿饭也是他自作主张，从个人的角度上关心一下张川，顺便问问他还有没有需要帮助的事宜。战场可不比秘境，你也经历过魔物入侵，可一定要小心啊。黎路遥见张川丝毫没有紧张的情绪，忍不住劝诫道：姐，你就放100个心，我有分寸的。再说有林剑霜在，出不了大问题，他实力还是有的。张川点了点头，笑得十分自信。岂止是有实力，人也很漂亮吧？黎路遥笑了笑，认真问道：你还有缺什么东西吗？武器装备都更新了。张川抬头想了想，装备已经搞定，武器还差附魔，这2天就把这事儿办了。就喜欢你这个效率。黎路遥赞许道。他之所以认可张川，不单是觉得他实力出众，其做事认真的态度与雷厉风行的执行力，都让他觉得这弟弟是个可造之才。当然颜值方面也很加分。哎，我要是再年轻一点就好了。想到这，黎路遥感觉脸颊发烫，可能是这橙汁有些上头。而在这时，张川突然坐直了身体，说道：对了，我还差血脉药剂。血脉药剂？黎路遥微微一愣。在铸剑计划中，上峰明确交代过，如果张川有意向觉醒血脉，则要尽快禀报。事实上，他也向炼金中心做出了交代，只要张川进行血脉测试，自己就会收到信息。至于为什么要这么做，黎路遥也不明原因。他对张川问道：你才24级，着急血脉干什么？提前想好呗，可能等到我从战场回来就已经30级了，到时候再考虑这事，怕时间赶不上。张川解释道，言语中透着势在必得的自信。30级，黎路遥倒吸口凉气。2个月不到的时间里升6级，换做别人，他肯定是要嘲讽对方的无知，但对象是张川的话，还真就不是玩笑话了。他可是在3-4天内从18级升到了24级，这种升级速度已经超出他的认知。想到这，黎路遥也认真考虑起这个问题来，一边计算时间，一边说道：觉醒血脉有3个步骤，一是服用测试药剂，检测你潜藏的异族血脉；二是服用诱发药剂，让异族血脉觉醒；而在这之后，还有个适应期，也需要服用辅助药剂巩固。3个步骤加起来，起码要半个月至1个月的时间。也就是说，你得在1个月里升到30级。张川点了点头，这我都了解过了，所以我想先服用测试药剂，然后将诱发药剂准备好，历练回来就服用。想得到很周全。黎路遥点了点头，随后笑着说道：你就不怕测试个哥布林血脉出来，丧失择偶权吗？听到这话，张川微微一愣，有些不自信地说道：不至于吧，我这么帅，怎么也应该是高精灵或者血族之类的。在众多异族血脉里，高精灵和血族的外观公认最优，只是觉醒哪种血脉，还真不是自己说了算，这全要看测试药剂的结果。否则的话，人人都是精灵族的俊男美女了。通常而言，一个人可能会测试出3至4种异族血脉，这种称为杂血，其血脉觉醒后属性增幅一般。如果测试出只有1种异族血脉，那则是纯血，觉醒后的增幅会高出其他人数倍有余。不过血脉也有着一定遗传因素，如果出生于一脉相承的职业者家庭，也能从父母的身上找到答案。可张川是个孤儿，他只知道父亲的职业是墨侠，至于血脉是什么，还真不知道。经过黎路遥这么一说，还真有些担心，万一测试出是纯血哥布林，那可就尴尬了。见张川的神色有变，黎路遥不禁扑哧笑出声来，安慰道：别多想了，我大概到你的血脉。你知道？张川猛地一愣，当然，我可是对你做过背景调查的。黎路遥眉毛一扬，说道：你父亲的血脉是虎族亚人，虎父无犬子，你怎么样也不会是哥布林的。亚人其实是一种魔物大类，例如狐族、犬族、狼族都在其中，其外观还是人类样貌，仅是在某些部位有兽类特征，比如兽耳、尾巴。许多偶像明星都是狐族、猫族一类的亚人血脉，其受欢迎的程度并不比血族和精灵差。而虎族、狮族等亚人外貌会凶悍一些，但绝对比巨魔、绿皮兽人要好看得多。听到黎路遥这么说，张川也就放下心来，只要没有基因突变，他大概率也能觉醒虎族血统。有意思，明天就去申请测试吧，就算是哥布林也无所谓，只要能对战斗有帮助就行。张川沉思的片刻，耸了耸肩，血脉这东西还是为战斗服务的。
除非当影视明星，否则没必要在意外观。黎路遥眼神闪烁，举杯道：“祝你继承虎族血脉，延续你父亲的荣光，借你吉言。”张川抱了抱拳，笑道：“看到这，黎路遥不禁有些奇怪，张川竟没有继续追问父母的事情，他是不在意，还是不想聊？”从东海城回到学府后，黎路遥立刻写了一封邮件，将张川想要测试血脉的事情汇报给了上峰。本来他是打算带张川去酒吧坐坐，但还是任务重要。没过多久，黎路遥便收到了上峰的回复，专属于张川的测试药剂已经发出，正由龙牙小队押送前往东州联合学府。专属于张川的测试药剂，黎路遥不禁捂住了嘴巴。测试药剂还有专属一说，而且是龙牙小队亲自押送药剂，什么药剂这么贵重？翌日，附魔中心4层，朴智贤看了一眼张川的附魔清单，顿时捂住了胸口。4把武器，还要破星？你当我是冤种吗？西巴！张川掏了掏耳朵，望向别处，要送我一套满附魔的蓝品装备，这话你可是说过的。我说的是一套防具再加2把武器，你这拿4把武器过来，会不会过分了啊？朴智贤嘴角抽动，好似心在滴血。不止4把。张川摇了摇头，弓箭我还没有挑好呢，毕竟我是全职散人，能用的武器很多，但出于对师傅的体恤，我只要你附魔5把武器，不过分吧？啊西巴，你是不是对过分这个词有什么误解？朴智贤瘫坐在了沙发上，大呼上当。之前买那件套装时就已经花了200万，全部附魔又耗费了200万材料，现在还有5把武器要附魔，这不得再花个200-300万？就是长一身腰子也经不起这么嘎巴。可是作为一院之长，肯定是要一言九鼎的，要不然燕修和板崎良要拿这事儿喷到他退休。想到这些，朴智贤眼泪都有出来了。见师傅这副样子，张川也不忍开玩笑了，他拍了拍朴智贤的大腿，安慰道：“玉米师傅跟你开玩笑的，武器附魔的钱算你借我的，下个月还你就是。”借你？朴智贤微微一愣，我知道你有困难。张川点了点头。事实上，朴智贤是3位院长中最有钱的，只不过他身上还背负着巨额债务。据燕修说，朴智贤正在为自己的女儿积攒违约金，以帮助其脱离财阀的掌控。违约金具体有多少，大家都不清楚，只知道哪怕对于9星附魔师而言，都算是个天文数字。如此一来，张川也不忍往死里薅羊毛了。而且朴智贤已经给他砸出了一套护具，非亲非故又不同国籍，能做到这点已经是很不错了。看到张川如此谅解自己，朴智贤的神情也缓和了下来。他看了看清单上的附魔要求，长叹口气说道：“说出去的话还是得兑现，把这些武器给你升到3星，觉醒第2词条还是没问题的。不过蓝品装备破星的提升不大，没什么价值。”听到朴智贤这话，张川当即做了个指尖宇宙的手势：“可以啊，玉米师傅，你以一人之力拉开了大汉的格局。”西巴，这手势很不礼貌。朴智贤一边骂着，一边拿出一个小方盒子，说道：“这是你某个粉丝送你的。”粉丝？谁啊？我也不知道。朴智贤摊了摊手：“龙玉部的人送来的，让我中和一下元素力量后交给你。”张川微微一愣，朝方盒看去，盒子呈黑色，上面没有任何文字，仅有着一个4叶草的标志。见此，张川不禁有些眼熟，好像双骄和魔武手套上的外包装也有这么个标志。疑惑间，他打开了盒子，发现里面竟是5枚戒指，每一枚戒指上都镶嵌着璀璨的宝石，颜色均不相同，分别为红色、白色、蓝色、金色、紫色。同时，朴智贤也在一旁解释道：“这是件组合装备，5枚戒指一起佩戴时才能生效。”张川会意点头，朝戒指望去，其属性立刻显示在了眼前。装备：元素掌控之戒，品质：蓝色5星，属性：精神加60。词条1：魔力回复速度提升30%。词条2：烽火雷光暗抗性增强30%。词条3：烽火雷光暗属性伤害增强30%。我去，破星装备，谁这么大方？看到组合戒指的属性后，张川倒吸了一口凉气。朴智贤则是贼嘻嘻一笑：“你这粉丝来头可不小啊！”那肯定的，一般人谁送爱豆这个啊？张川有些激动，不禁为自己的颜值骄傲起来。同时，他也有些好奇，这粉丝是男是女，漂不漂亮？东州学府龙玉部黎路遥的办公室内多了5位客人，也正是因为这5位客人，龙玉部3层大楼全部戒严，局座以下的工作人员均不得入内。而这5位客人的身份，也只有黎路遥一人知道，他们都是龙牙小队的成员，龙玉军方的顶尖战力之一。其中最年长的人50岁，名为程天宫，职业是4转墨侠，而最年轻的不过17、18岁，正是易容乔装后的吕安安。吕安安是龙玉家喻户晓的明星职业者，被媒体称作龙玉战略级天骄，而他的另一个马甲却是龙牙小队的见习队员。此时的他和其他4位队员一样，仅穿着便装，看上去就像是邻家女孩一般甜美清澈，年轻真好啊！黎路遥看着清纯可人的吕安安，不禁心生羡慕。才17、18岁的年纪就完成了2转，现在更是龙牙小队的见习队员，其前途真是不可限量。他要到自己这个年纪，恐怕已经是顺天府的上风人物了。正想到这，带队的程天宫开口道：“黎部长，张川测试血脉的时候，还请做好戒严工作，我们会为其护法。张川应该会在下午申请测试血脉，我已经和炼金中心打好招呼了。”黎路遥点了点头，表面淡定，心中却是波澜大起。龙牙小队竟还打算为张川护法，这么慎重的吗？想到这，黎路遥不望向了桌上的保险箱，专属于张川的测试药剂就在其中。
以他铸剑人的身份，竟完全想不通龙域官方的意图。在他看来，测试血脉并不复杂，学府的老师做这种事已经是轻车熟路了，为什么需要龙牙小队来护法？而且还要用专属测试药剂，这可是听都没听说过的名词啊！是我眼界太低了吗？难道张川的血脉具有特殊性？第一次遇到这种情况的黎路遥百思不得其解，但也不敢向上峰询问，毕竟铸剑计划中的铸剑人很多，自己只是这一计划中最浅薄的部分。秦普之贤用过午餐后，张川直接来到了炼金中心。走入大厅后，便有一种空荡寂寥的感觉袭上心头。偌大的一楼大厅竟只有寥寥数人，怎么回事啊？今天休息吗？张川眉头一皱，朝前台走去。你好，我约了血脉测试，抱歉，今天不对外营业。前台的姑娘头也不抬地说道。今天不是休息日吧？张川有些不解。不知道，临时通知的。前台姑娘继续刷着手机，百无聊赖。那什么时候对外营业？张川有些急迫地问道。林剑霜也不知道什么动身，也许就是明天。万一炼金中心几天不营业，可就麻烦了。你哪那么多问题？前台被问得有些不耐烦了，一边嘟囔着一边抬头。可当他认出张川后，却是猛地一愣，立刻换上了一副笑脸，起身说道：本来是不对外营业的，但如果你有急事的话，可以稍等一下，我通报一声。好的，麻烦了。张川点了点头，觉得有些莫名其妙。这前台姑娘变脸的速度太快了，神情也有些古怪。正想到这，他又听到了一阵电子锁的声音，转头一看，不禁有些骇然。只见炼金中心的大门已经被2名工作人员给关上，而他们望向自己的神情，竟和那个前台一样的古怪。不是吧？竟包围圈了？张川心中升起了股不妙的预感，特种兵的直觉告诉他，自己似乎是进了陷阱。可是这里是联合学府啊，光天化日，朗朗乾坤，谁这么大胆，敢在炼金中心给东关岭战神设局？想到这，张川立刻拿出手机，对黎路遥发了一句语音：姐，我在炼金中心，这边有情况。黎路遥秒回道：没事，我在你后面。哎，张川一愣，转头望去，只见黎路遥正朝自己快步走来，身旁还跟着一个17、18岁的女孩，瓜子脸，浅梨窝，双马尾，倒是十分的清纯可人。张川觉得此人有些眼熟，可就是想不起来是谁。两人走至近前后，黎路遥帅先开口道：今天我要在炼金中心接待贵客，所以戒严了。贵客？是我吗？由于和黎路遥的关系日渐熟悉，张川已经开始习惯性的贫嘴了。其实他也是用完笑话问出了自己问题，为什么从他进来后，炼金中心就直接关门了？说什么在炼金中心接待贵宾，龙玉部不能接待吗？听上去这像是个幌子。给你狂的，你算哪门子贵客？黎路遥笑了笑，随后指向了旁边的女孩，贵客是她，你的女神。我的女神？张川眉头一皱，自己可从来没有什么女神啊。也许看到了张川迷茫的眼神，那女孩背负起双手，有些不高兴地问道：不认识我吗？你可是喜欢了我1094天啊！喜欢了你1094天？张川猛地一愣，终于想了起来。他在做守村人时，为了带动直播间的流量，一直在用标题蹭某个明星职业者的流量，例如喜欢吕安的第多少多少天。真没想到今天竟然遇见活的了。想到这，张川赶忙收起了茫然的神色，笑道：当然记得你，你是我的女神。开玩笑，蹭了别人3年流量，总不能说自己不记得了吧？张川虽然直，人情世故还是懂的。谁知吕安安却是笑着瞪了他一眼：渣男。东关岭一战结束后，你就把直播间标题改了。张川尴尬地笑了笑，解释道：我不太好意思继续蹭你流量了。哼，我又没说不让你蹭。再说了，蹭了那么久，好歹打个招呼再改吧。吕安安双手抱胸，似有些不依不饶。好了好了，怎么像小情侣吵架似的？黎路遥笑着解围道，而后将话题引至了正题。张川，你是来测试血脉的吧？张川点了点头，是啊。今天还营业吗？只是不对外营业而已，但对你还是营业的。黎路遥意味深长地看了眼张川，看到对方的眼神，张川就会意了。这场测试恐怕不太简单。其实他早就清楚龙域官方极其关注自己，黎路遥没有明说，他也就没有戳破。不过看今天这阵仗，估计很快就要挑明了。一路跟随黎路遥、张川来，到了炼金中心的4楼，这里有着时间封闭的石室，是专门用作测试血脉或觉醒血脉时的场所。之所以设计为封闭的石室，是因为涉及血脉的操作都有着一定的风险性，职业者一旦在觉醒过程中没有把握好心神，则很容易失控，从而彻底沦为魔物。当然，测试血脉的风险性就很低了，事故率不到1/1000。可即便如此，学府还是有着完善的保全措施。一般在测试血脉的时候，都会有着4至5名老师在旁边护法，以保证学生的安全。在黎路遥的引导下，张川进入了一间最大的石室。这个石室呈圆形布局，中间有着一座方台。张川知道，在服用测试药剂后，要在这方台上静坐10分钟左右。这一过程中，自己会逐步感知到血脉所属。才刚进入石室，张川便看见了护法的老师，他们已站至了石室的4个角落，不约而同地朝自己看来。瞬间，张川猛地打个哆嗦，天生的战斗直感告诉他，这4个人很强，比自己遇见过的任何职业者都要强，其实力甚至和自己3位师傅不相上下。这场测试比我想象中还要隆重，可是为什么要搞得这么神神秘秘？看到这，张川深吸了口气，心中不禁有些忐忑。定了定神后，他还是朝石室中央走了过去。身为龙域的战略级天骄，
张川自然是相信祖国的。某些事情，组织不是不想阐明，而是不便阐明。这就和上辈子的特战情报一样，执行任务的士兵大多都不知道其背后的战略意义。站在石室中央，张川回望了一眼黎路遥，而黎路遥也没有说话，仅是投来了鼓励的眼神。同时，一旁的吕安安也走到石室中，他将一个装载着黑色液体的玻璃瓶递给了张川，说道：“准备好了的话，就喝下这瓶测试药剂，然后我会用法相轮还附身于你。第一次话会有点不适，要稳住呀。”张川接过玻璃瓶，猛地一愣，瓶子里装着的哪里是什么药剂？那分明就是流动的气态能量，而且看上去竟有点像是黑色火焰。张川仔细端详着那瓶药剂，手在微微颤抖。他在网上看过测试药剂的样子，一般多为淡红色或淡黄色的液体，而这如同黑色火焰般的气态药剂，可从来没有见过。不管怎么样，还是先问个清楚吧。面对未知，要说心里不忐忑，肯定是假话。就算是相信祖国，相信黎路遥，但张川还是想问得清楚，毕竟是喝下肚的东西，自己总得知道是什么吧。正当他要开口询问时，系统的提示音响起了。叮，检测到玄地气息，判定宿主吸收概率为 60%， 建议服用 OK 药剂，将吸收概率提升为 100%。 玄地气息，张川双目一亮，这药剂果然非同凡响，听名字就不明觉厉了。既然系统都出了提示，那这东西大概率无害。想到这，张川将药剂递到吕安安手上，说道：“等等，我先喝一口水。”随后，他取出了透明的 OK 药剂，一口气闷完。咕咚咕咚，喝下 OK 药剂后，张川并未感受到明显的变化，反倒是有一种甘甜可口的爽感，好似喝了一口清泉。而后，他又在众人疑惑的目光中取过了玄地气息，对大家说道：“我准备好了。”说罢，他便在方台上盘坐下来，打开了装有玄地气息的玻璃瓶。随着黑色气体流入口中，张川立刻感觉到了一股冰凉之感，就好似有一缕万年寒流淌而过，从喉咙涌入了身体。瞬时，药力在张川体内炸开，一股澎湃磅礴的力量侵入百骸，融于血液。他只觉天旋地转，体温开始骤降，就好似坠入了冰天雪地，寒冷而孤寂。就在张川的意识开始模糊时，吕安安也双手结印，随着一声娇喝，他娇小的身躯立刻被金色烈焰所包裹。数秒的燃烧之后，其身形化为了一柄火焰纹理的金色轮环。嗡！金色轮环在发出一阵嗡鸣后，立刻飞驰至张川的身后，令盘做的他犹如神佛。高深莫测的能量波动在石室内缓缓荡开，而张川的身后也逐渐显露出了一尊雌雄莫辨的法相。这时，4位龙牙小队成员也已盘腿坐好，他们同时向张川伸出了双手，在方台之上建立起了一座蓝色屏障，将其笼罩在了其中。而黎路遥则是快速退出了石室，在接下来的10分钟之内，他不能让任何人擅闯炼金中心。石室内，张川的意识已经漂浮至了10万8千里之外，此时的他只能看到身边的场景正在飞速变化，一会儿冰天雪地，一会儿烈焰焚天，一会儿是春意盎然，草木丛生，一会儿又是山河改道，大地凋零，就好似在转瞬间经历了万载孤独一般。直至他看到一棵巨木后，场景切换才停了下来。这是一棵犹如擎天巨柱般的树木，四海八荒之上，它拔地而起，将天地相连。数千仙神萦绕树干飞舞，高高在上，百万凡人环绕四周，伏地跪拜。正当张川疑惑之时，一个犹如神魔的声音倏地响起：“人为棋，地为盘，天作弈，世间一切争斗，不过是昊天的棋局。今日吾要斩断剑幕，绝地天通。”声音落罢，张川便看到自己举起了长剑。没错，是自己举起了长剑。这时他才明白，自己已经进入了某人的第一视角，正在以其主观视角观看过场动画，有点意思。轰！随着一剑横斩，黑色的火焰铺天盖地的涌出，在空中幻化成了一只黑色巨鸟，朝着远处的通天剑幕疾掠而去。黑焰巨鸟铺展着万米双翼，遮盖了绝大部分阳光。剑幕之下的凡人皆是惊惧呼喊，抖如筛糠，而萦绕树干的仙神见此，更是飞身阻拦。可他们飘渺的身姿在接触黑焰的一瞬，便化为了虚无。轰！黑色巨鸟最终撞上了通天巨幕，滚滚黑烟如海啸般向四周扩散，化成了黑色的火海。数千仙神，百万凡人在火海中付之一炬，而那通天剑幕也随之崩塌。这一刻，空中滚滚雷声响起，好似是端坐云端的神明发出了怒吼。然而，破坏剑幕之人并不畏惧，他缓缓地抬起了头，引导张川的视线凝望向了天空。那乌云滚滚的天空中，也幻化出了一双巨大的眼睛，两者无言相望，却是针锋相对。半晌，乌云扩散，露出了浩瀚星空，犹如天门大开。而在那天门之中，却有无数光点骤然闪烁。细看之下，才发现那是数以万计的仙神，他们如流星般坠下，直扑张川而来。与此同时，只听一个浩然之音说道：“专需入魔，当诛。”至此，张川猛然惊醒了过来。通天巨幕不在，百万仙神不在，他还在石室之中，身边仅有4个为自己护法的老师。嗡！蓝色的防护罩屏障碎裂，4位护法老师长舒了一口气。其中一位50左右的男子说道：“已经结束了。”同时，张川身后的法相轮环也已暗淡下去。随着金色烈焰的闪烁，吕安安的身影又出现在了石室之中。只见他一脸煞白，神色惊惧，望向张川的眼神一时有些闪躲。一旁的4位护法老师见此，皆是神情凝重。同时，张川的心中也是波涛翻涌。刚刚的那段过场动画似乎预示着什么。
玄帝、剑木、绝地天通，这在他的印象里似乎是蓝星的上古神话。玄帝颛顼乃上古人皇之一，相传他曾斩断通天剑木，结束了人神混居的时代。莫不是自己的血脉与这玄帝有关？有可能，否则为什么龙玉要这么重视自己？他们一定知道什么。我果然是气运之子啊！想到这，张川不免有些激动。而在这时，系统的提示音再次响起：叮，你已觉醒了人皇血脉，每次升级将额外获得35点自由属性，获得 S 级技能地灵。觉醒血脉，这不是测试吗？听到系统提示后，张川猛地一愣，随后打开了个人面板，查看新获得的技能 S 级技能地灵。使用技能后，4项属性均提升100%，持续时间500秒，冷却时间24小时。技能被动孤高，等级高于你的敌人将对你产生激励，每相差1级，你的暴击几率提升10%，每相差3级，你的暴击伤害提升10%。技能被动低眉，属性低于你的敌人将受到震慑，每相差5点，目标移动速度减缓1%，每相差15点，目标生命减少1%。看完技能介绍后，张川竟愣在了当场，这竟然是个3合1的 S 级神技。从面板上看极其强大，别人是开启血脉后单属性增幅，自己却是4项属性全部增幅，加起来的增幅比例达到了400%，再加上2个被动效果，可谓是遇强则强，遇弱碾压。张川深吸了口气，尽量让自己的表情淡定。他的身边还有这5个人呢，本来只是来测试一下血脉，他们却让自己直接把血脉给觉醒了，而且还是人皇血脉。从吕安安的表情上来看，他们绝对是知道内情的。想到这，张川笑了笑，开口道：各位，我好像做了一个梦。5人你看看我，我看看你，脸上皆是意味不明的神色。半晌，吕安安怯生生地说道：我也看见了，我在附身时神魂能与你建立链接。听到这话，张川一点也不惊讶，这就是你附身我的目的之一吧？你们想确定我的血脉？吕安安吐了吐舌头，满脸尴尬，算是默认了。所以你们是什么人？张川问道。话刚一落音，5人便唰的一下站直了身体，同时敬了个军礼。随后那名上了年纪的护法老师伸出手来说道：你好，我是龙牙小队的副队长程天宫，受龙玉顺天府之命，带队协助你觉醒血脉。可能你有很多问题想问，但在获得授权之前，我还不能回答你，请理解。至于你的血脉会纳入龙玉绝密档案，还请对人保密。张川沉默了片刻，握住了程天宫的手，说道：能理解，刚才的梦境已经说明了一切。别人的血脉是巨魔、精灵，而自己的血脉直接就是人皇，这似乎已经超脱了神域世界的体系，对龙域对世界而言都意义重大。不过这没什么好奇怪的，穿越者谁还不是个天选之子呢？至于龙域在执行什么计划，张川倒是有点好奇，但也不急着打破砂锅问到底。作为战略级天骄，那就要有战略级的觉悟，知道的太多不一定是件好事。而且他有预感，龙玉之所以这么做，是为了保护自己。随着自己实力的增长，一切都将明了。随着厚重石门打开，张川在龙牙小队的簇拥下走出了石室。此时黎路遥已经在外等候了。在看到张川的那一刻，他竟有了种莫名的压迫感，这种感觉就好像是被什么俯视一般，说不清道不明。就在黎路遥想上前询问测试结果时，他的手机却响了起来，点开一看，竟是顺天府上峰发来的邮件。张川已觉醒魔神血脉，铸剑计划进入新阶段，所有铸剑人请于3日后至上京顺天府参加会议。看到邮件内容后，黎路遥猛地一愣，差点连手机都拿不稳了。张川竟然觉醒了血脉，今天不是测试血脉吗？怎么就觉醒了？魔神血脉是什么？这又是个新名词啊！黎路遥手心冒汗，心跳加速。此时的他不禁有了一种预感，随着计划的进行，自己将会进入到一个全新的维度，也许会触碰到神域降临的真相。回到1001号宿舍内，张川为自己预约了一份豪华午餐。由于测试血脉要空腹，他中午还没吃饭呢。来送餐的是一架鹰鸠般大小的无人机，只见它从空中灵巧的俯冲而下，而后平稳地悬浮在了别墅天台之上。联合学府之内全面禁飞，只有这些从事配送服务的无人机才可翱翔。这是机械师的召唤物，有着强大的对地火力，在配送餐点的同时，还会承担一部分警戒工作。一旦发现可疑人物，便会上前拦截。因此，曾有学生收到这样一条送餐提示：您的配送员正在缉拿不法分子，请耐心等待。从无人机之下的保鲜箱取出餐点后，张川直接在天台的桌子上享用起来。为了庆祝觉醒血脉，他点了一份价值688学分的豪华套餐。套餐的主食是牛肉，配以各种精致的蔬果，其味道就像是张川心情一样美。一边享用美味，一边欣赏着云雾缭绕的山景，张川不禁发出了感叹：这世界太妙了。发出这样的感叹，并不因为他贪图享乐，而是今天的事情赋予他一种使命感。在这个世界，追求实力和赚钱一样是没有尽头的，越往后越枯燥。但如果能为某个使命而奋斗，事情就变得有意思多了。虽然这个使命现在还不明朗，但张川有预感，他会以一种意想不到的方式降临。等到那时候，他或许就会明白自己来这个世界意义。而在此之前，仅需按自己的节奏稳步发育就行。这样的生活就像置身于一个开放世界游戏中，令人沉醉其中，无法自拔。不过在沉醉的同时，张川也没有忘记，这个世界还承受着魔物的侵扰。
他现在看到的和平，是无数职业者用鲜血换来的。围城外有太多人死在魔物爪下，人类文明依旧悬于危楼，安宁也只是暂时的。张川是个随性的人，但对命运的掌控欲很强。他可不希望在危机爆发时，自己还需要别人保护。因此，林剑霜要带他去战场历练，那可真是瞌睡碰到了枕头。这能让他提前观摩这个世界最真实的一面，为日后的战斗做好准备。不知道林剑霜那边要等几天？想到这，张川拿出手机就想询问一番。他有些等不及了。恰好在这时，有一则来电进入，正是林剑霜打来的。到了那边要注意安全。东周联合学府西大门处，黎路遥对张川做着最后嘱咐。张川拉了拉背包肩带，轻松笑道：“放心吧，有林学姐在，出不了大问题。”黎路遥瞥了一眼林剑霜，轻声说道：“就是因为是他带你，我才不放心。”听到这话，张川有些尴尬。黎路遥虽然压低了声音，但林剑霜就在旁边，不可能听不见。“李部长，你这是在警告我吗？”林剑霜微微侧头问道。黎路遥笑了笑，说道：“你别玩过火就行，我自有打算。”林剑霜也不示弱，瞬时两个女人之间的气氛就紧张了起来。站在一旁的张川一阵哆嗦，连3位院长都要给黎路遥面子，林剑霜竟然用这个态度对峙，这人要么情商低到沟里，要么精神有问题。想到这，张川不禁有了些压力，接下来的一段日子可能会很辛苦啊。不过这也没什么好担心的，自己的实力相比与林剑霜对战时又强上了不少，而且作为战略级天骄，应该会有人暗中保护吧。正想到这，林剑霜开口了：“走了。”说罢，他抬手结印，做出了召唤契约兽的引导手势。咻！一道火焰旋风刮起，火焰席卷上天，幻化出了一头巨大的3足巨鸟。巨鸟全身毛发呈橘黄，一展足有15米。它扑扇着翅膀悬停半空，扇起了阵阵热风。张川以洞察术看去，顿时心生羡慕。契约兽3足火鸦，等级40级，资质黄金3星，技能火焰旋风、火焰飞鱼、火焰翼展。分析力气灵敏120体100斤80，看破大弱冰、大弱暗中扛灵、大抗火。林剑霜这契约兽可比张川的奥尔良强多了呀！40级的等级，3个输出技能，这在战斗中能起到不小的作用。如果不考虑装备因素，其属性甚至碾压了同等级的职业者。就在张川对3足火鸦啧啧称奇时，林剑霜已飞身跃了上去，居高临下的对张川问道：“你是乘坐我的契约兽，还是用自己的战鹰？”他的语气中有着难以掩饰的傲气。臭显摆，等我再拿到一张天赋进化卡，奥尔良也能有黄金资质。想到这，张川努了努嘴，说道：“当然是用你的，我的战鹰可金贵了，我怕累着它。”说罢，他便翻身跃上了3足火鸦之上。空中3足火鸦展翅翱翔，其上林剑霜与张川前后盘坐。一路上，两人都没有过多的言语，气氛极其枯燥。百无聊赖间，张川开始研究起自己的装备。此时的他，基础属性已经达到了603点，而加上防具与首饰的话，总属性已经破1000了。其中，套装侠客行加成240点，孤勇者的披风加成200点，元素掌控之戒加成60点精神。分摊到各项属性上，则是力量261，敏捷261，体质261，精神320。这样的属性对比同等级职业者早已一骑绝尘。再加上2位一体、阴魂降临、地灵等技能的属性加成，就算遇上60级的3转职业者，也有能力扳一扳手腕。不过这说的仅是纸面数据，其实在50级之后，职业技能就很强大了。这里说的强大，不仅仅是伤害而已。就拿林剑霜来说，那个领域技能的效果就很诡异，竟然可以控制时间流速。若非他给自己透了底，自己还真不一定能从中逃脱出来。因此，等级越高，面板数据的参考意义就越低。而且，成熟的职业者都懂搭配技能与装备，各种词条效果叠加辅助之下，通常能发挥出面板数具几倍的能力。关于这些，张川要学的还有很多。在遇到林剑霜之前，他的确有些膨胀，甚至还觉得自己强大到可怕。但现在，他已经为自己的无知而感到惭愧了。正想到这，却听林剑霜突然说道：“有麻烦了。”麻烦？张川眉头一皱，朝四周望去，天空万里无云，连一只飞鸟都没有看到。林剑霜所说的麻烦在哪？难道来自地面？可他们正处于1000米高空啊！梦魔物能在这距离外威胁到他们？正当张川想开口询问之时，突然感知到一阵魔力波动，似乎出从远方传来。下一秒，张川便在北方天际看到了一个黑点，正向着这边加速靠近。不过是眨眼的功夫，那黑点就显露出了轮廓。那竟是一只巨型蝙蝠，其体型不会比林剑霜的3足火鸦小多少。而在巨型蝙蝠之上，还站着2个人影。不等张川细看，便有2发焚化火球袭来。轰轰！火球在距离2人50米外突然爆炸。张川见此，感觉有些疑惑。焚化火球是 B 级魔法，飞行距离绝对能超过100米，怎么会提前爆炸？难道是人为取消了魔法？想到这，他对林剑霜问道：“他们在警告我们？”“是的，让我们靠边停车。”林剑霜瞥了一眼来犯之人，淡淡道：“果然是劫匪啊！”张川明悟道：“在星际园里，并非所有的职业者都与魔物为敌。当人类有了强大的个人实力后，组织的约束力就会变得相对弱小。举个例子，在人人配枪的环境下，零元购的门槛就很低了，而在这个世界也是如此。只要是达到2转，再搞一套蓝装，基本就有了做大做强、再创辉煌的资本。职业者劫杀职业者的新闻屡见不鲜。在魔物肆虐的背景下，
各国政府都很难腾出足够的力量来惩治罪犯，这也让座山雕们死灰复燃了起来。因此，没有足够的实力，职业者不会独自远行。不过，张川倒没有把眼前的劫匪放在眼里。从他们使用 B 级魔法来看，实力不会超过3转，这都不需要林剑霜出手，自己就能解决。他们没有直接攻击，应该是盯上了你的契约兽吧？张川死死盯着远处的巨型蝙蝠，问道。林剑霜点了点头，我的3族火鸦能够进化到3族金乌，是很稀有的契约兽。说罢，他又补充道，当然，也有可能是在缠我。张川一愣，这很真实。说着，林剑霜已经从3族火鸦上站了起来，背对张川说道，你先召唤自己的战鹰吧，我要给你演示一遍空战。就在林剑霜起身之时，又有2发焚化火球在2人不远处爆炸，这一次是从南面袭来的。张川转头望去，好家伙，自己和林剑霜已经被包围了，前后左右都有骑着巨型蝙蝠劫匪。远远望去，他们脸上揭露出了不怀好意的笑容。劫匪也不是傻子，他们敢来袭击我们，想必是有特殊的技能或道具，你要小心。张川微微皱眉，露出难得的认真神色。料敌从宽是他的习惯，也是上辈子的职业病。说罢，他便召唤出了战鹰，飞身而上。放心，他们没有出手的空间。此时的林剑霜已经穿好了亮银甲胄，手持血红长枪。他侧头看了一眼张川，说道，看好了，演示空战的机会并不多。说罢，3族火鸦便加速升空，朝上方飞去。四面包来的劫匪见此，也立刻拉伸高度，朝林剑霜袭去。见此，张川竟有了一种被冒犯的感觉，他们竟然直接掠过了自己，这是看不起人吗？想到这，张川不禁想给他们开开眼，但转念一想，自己的确没有什么空战经验，就不如安安静静看林剑霜表演了。天空之上，3族火鸦已经化为了一道流火，上下翻飞，而4头蝙蝠也发出了一阵阵轻微的嗡鸣，嗡鸣声不大，听在耳中好似蚊鸣一般。然而张川却明显感觉到自己的精神有些恍惚，注意力瞬时涣散开来。果然，这劫匪是有绝活的。见此，张川强打精神，朝一头巨型蝙蝠看去。洞察术下，其属性立刻显露在了眼前。契约兽迷音巨蝠，等级34，资质白银3星，技能迷音攻击，俯冲撕咬，音波震荡。分析力4灵敏，80体60，精40。看破小弱火，大弱灵中扛冰，大抗毒。迷音攻击，这是可以扰乱精神的技能，而且是可以叠加的。如果是4头迷音蝙蝠一起施展，效果会翻4倍。看到巨蝠的属性后，张川恍然大悟，难怪自己如此高的精神力都会受到影响。原来这群劫匪能释放出4倍效果的迷音，这一定是他们屡试不爽的伎俩。没有这东西，谁敢贸然对有着3族火鸦的职业者发动袭击？想到这，张川不禁有些担心，他的精神力绝对比林剑霜高，连自己都会受到影响，那他怎么抵挡这翻了4倍的迷音攻击呢？想到这，他已在手中凝聚出了火球。即便自己还不懂空战，但火力覆盖不需要技巧。就在张川准备打开喀秋莎的时候，上空却传来了一阵令人牙酸的尖笑。只见林剑霜已经与3族火鸦分离，化作一道血光冲向了南面的劫匪，而3族火鸦也是以流火形态攻向了北面之敌。见此，张川忙掐灭了手中的火球。林剑霜的操作太让他意外了，59级的怒战士应该没有飞行技能，林剑霜竟敢在这1000米高空脱离坐骑，而且他与契约兽还是朝2个方向分离，这要是没操作好，那就是粉身碎骨啊！而在张川惊诧之时，林剑霜的血红残影已经杀到了迷音蝙蝠身前，只见他长枪横扫，顿时划出一弯血红月牙，噗呲，迷音蝙蝠骨翼当即被削断，其上的2名职业者一个没站稳，双双坠落了出去。而与之同样浮空的林剑霜却借着俯冲之势，一脚踏在了受伤的迷音蝙蝠之上，又朝上方的劫匪刺出了一枪。轰！长枪刺破空气，竟掀起了一阵龙卷，隔空袭向了上方的迷音蝙蝠。砰！空中疾驰而来，迷音蝙蝠还未来得及倾斜身体，就被那强劲的龙卷击中，顿时化为了一阵血雾。而在刺出这一枪后，林剑霜也受到了反作用力，其下落之势也变快了许多，转瞬间便跟上了之前掉落的2人。踏！又是2次重踏。林剑霜踩着那2人的身体，再次凌空调整，又冲向劫匪了后方的劫匪。这一次，他使出了怒战士的大招百枪刺，千鸟齐鸣，能在短时间内刺出100枪。由于速度过快，发动时会造成刺耳的尖笑声，因此也被称为千鸟齐鸣。霎时间，无数枪影刺出，铺天盖地。后方的劫匪见此显然是慌了神，连续释放出风墙抵挡，然而却被一一刺破，如同纸张一般。噗噗噗！随着一阵血花飞溅，后方的劫匪连同坐骑一起被刺了个透心凉，其结果与之前的那组一样，从高空坠落。而这一次，林剑霜也没有将他们当作踏板，因为高度实在是不够了。不过他下一步的操作却又让张川大呼意外。只见他手中长枪脱手，而后一脚踏在枪杆之上，整个人又如炮弹般飞出，射向了与3族火鸦缠斗的最后一组劫匪。轰！林剑霜竟以生化枪精准无误刺中了最后一头迷音蝙蝠。而在从蝙蝠下方透体而出后，他又是一掌划刀，朝着蝙蝠身上的2名职业者使出了回旋斩。咻咻！随着2道尖锐的风声响起，2个头颅甩着鲜血飞向了空中，那无头的尸体则是像树叶般飘落，无力地坠下了1000米高空。此后，林剑霜又是一个踏步，接着迷音蝙蝠的尸体腾空而起，回到了3族火焰的背上。至此，4组劫匪全部败阵。而在这1000米高空，一旦失去飞行能力，就意味着死亡。
从开始到结束，整个战斗过程竟不超过5秒。战鹰之上的张川都看呆了，这一通操作下来，不仅干脆利落，观赏性更不亚于的杂耍。林剑霜竟用敌人的身体做踏板，在高空完成4次身形调转。张川扪心自问，自己现在还做不出这样的操作，心下不禁升起一股佩服的之情。联合学府第一狂战，果然不假。不过他也有一个疑问，林剑霜是怎么抗住第一轮的迷因攻击的？正想到这，林剑霜已然驾驭3组火压来到张川身旁，他的亮银甲胄上竟没有一滴血迹，就连发型也没有一丝的凌乱，就好像刚才的战斗不曾发生过一样。也许是看到了张川惊愕的表情，又或者是经历一场酣畅的战斗，林剑霜难得的露出了笑容，对张川问道：“刚才的教学学废了吗？”张川站在战鹰之上，目瞪口呆。自穿越以来，在战斗技巧上他就没服过谁，可目睹刚才的战斗后，他再一次悟了：强大的技能与装备或许能成就一个强大的职业者，但这都只是硬件能力，真正拉开的实力差距的还是操作。他现在的属性并不会比林剑霜差很多，但要说复制刚才的操作，目前的他肯定做不到。眼睛学会了，手脚学废了，不愧是学府第一狂战啊！张川发自内心的夸赞道。而林剑霜却不以为然，学府第一不算什么，我的目标是荣誉第一，乃至世界第一。夸一夸还装起来了。张川尴尬一笑，心中暗道：这个女人还真够膨胀的。不过倒是能从她身上学到不少，就算是性格上有些问题，张川也能容忍了。想到这，他瞟了眼下方，问道：我们要去收尸吗？他们身上的装备应该不会差。林剑霜摇了摇头，下方是那石山谷，其中的魔物等级很高，风险和收益不成正比，那可惜了。张川点了点头。那石山谷位于荆楚郡与江淮郡的交界处，是神域降临后新出现的特殊地形，其中的魔物等级均在60级至90级之间，对于林剑霜来说都有不小的压力。而且毕竟是空战，劫匪尸体的掉落范围极广，搜寻起来要花费不少的时间。经过1昼1夜的急速飞行，两人终于到达了目的地峨眉山脉。这里位于巴蜀郡西南部，是原本就存在的地形，而在神域降临后，其面积扩充的10倍不止。山脉中也出现了一种极其难缠的魔物峨眉妖猴。峨眉妖猴可以说是最奇特的魔物之一，这种魔物没有等级限制，完全与人类相仿，既有10级以下的幼猴，也30级以上的成年泼猴，更有90级之高的猴王老祖。而且他们也会选择职业转职，每个峨眉妖猴的职业都不同，他们甚至会结成团队，有组织的对人类城镇发动攻击。10年前就曾有一个猴王率领万千妖猴朝巴蜀郡的天府城进攻，造成了数万人死亡的惨剧。因此峨眉山脉也是龙域的重兵驻扎所在，也就是所谓的正面战场，几乎每个月都会有猴群下山，意图攻击人类城镇，其危险等级根本不是东关岭可比的。俯冲、减速、降落，一座守卫森严的武装堡垒显露眼前。林剑霜和张川才刚跳下3足金屋，便有一队身穿制式装备的军人围了上来，他们皆是枪手的2转冲锋者。这种职业能够穿戴单兵武装，其力量与敏捷都远胜于同等级职业者，但只在3转以内拥有优势。你好，请出示证件。一个队长模样的人大步上前说道：我是龙域第8郡特别行动队的林剑霜。林剑霜抬起左手，掌心中浮现出了一枚泛着红芒的龙形标志。队长见此，立刻敬了个军礼，指挥士兵为两人让开了一条道路。特别行动队是干嘛的？你的级别好像比他们还高啊。张川跟在林剑霜身后低声问道。类似于特种兵。林剑霜淡淡答道。哦，这个我熟。张川有些意外，没想自己和林剑霜还是同行。正想到这，林剑霜又开口了：我这次来是为了一个官方任务，顺便带你历练一番。随后他开始详细介绍起这次任务的内容。在峨眉山脉中，山头林立，每一座山头都由猴王统治，这种魔物的灵智极高，且有一定组织能力与社会性。最近有猴王率领妖猴袭击了一座哨所，导致30名军方职业者牺牲，而林剑霜这一次的任务便是将这头猴王击杀。这么难的任务，执行人就咱们2个。张川不禁有些疑惑，峨眉妖猴的资料他还是看过一些的，这种魔物的灵智和人类差不多，懂得团队配合与技能搭配，与他们战斗跟 PVP 没有太大的区别。虽然能在他们身上练习 PVP 技巧，但只有2人深入峨眉山脉还是太危险了。林剑霜解释道：这次任务是我个人申请的，我想要猴王的脑髓，这是我转职需要用到的材料。而且龙域现阶段对魔物的策略还是以防守为主，像这样主动出击的任务能得到的支援有限，还不如不要。这么说我倒理解了。张川点了点头，稳定发展，积蓄实力才是最重要的，积蓄实力。听到这话，林剑霜却是沉默了片刻，眼中闪过了一丝嘲讽，低声笑道：只可惜积蓄的实力都用作内耗了。张川见他说这话的表情有些不对，便也没有接茬。两人在做了堡垒内一番补给和规划之后，便乘坐3组火鸭进入了峨眉山脉。此时正是清晨，水汽从山谷中吸出，整个树林都沉浸在飘渺的浓雾中。当太阳从天边升起时，千万缕利剑一般的金光穿透雾气，层林洒在了幽谷中，闪烁起点点光斑。人迹罕至之处，总有一种不真实的美。然而张川却无暇欣赏这纯天然的风景。此时的他已经遭到了一群妖猴的围攻，妖猴们有的立于树梢，有的立于崖壁，呈4面包围之势，足有5头之多。而在洞察术的观测下，张川看到了他们的等级，最低为28级，最高为35级，而且从技能上看还是不同职业。怒战士、
元素法师、萨满巫医、盾战士、弓箭手。这对妖猴不光各职业组合完整，还穿戴着乱七八糟的装备。若非是长了一张丑陋且嚣张的猴脸，乍看还以为是遇到了巡山的土匪。以林剑霜和张川的实力，要灭杀他们完全是轻而易举。不过林剑霜没有出手的意思，只见他一个纵跃飞上更高的崖壁之上，对张川低头说道：“你一个人搞定，没问题吧？”张川将斗笠压低，回道：“问题不大。”说罢，便将一把匕首反握在了手中，弯刃的流线比例极其优美，刀尖锋利，随便挥动便能发出阵阵嗡鸣，细听之下，好似有孤狼低吼。匕首名为狼牙，蓝色3星附魔，敏捷加60。朴智贤对这件作品极为满意，张川亦是如此。除了让要害打击增伤3倍以外，还能在击杀敌人后获得1秒的隐身效果，可谓是杀人越货必备工具。也许是感受到张川杀意，周围的妖猴们开始躁动了起来，皆是发出了凄厉的嘶吼。其嚣张的貌，一看就缺少社会的毒打。很快，张川便盯上其中一头妖猴，他正高举着法杖，凶横嘶吼，好似在炫耀法杖上挂着的人类头骨。擒贼先擒王，灭团先杀乃。巫医妖猴的挑衅已经给他敲响了丧钟。狼牙在手中飞速旋转，张川的眼中闪过了一道寒芒，随后他的身形便化作了一缕黑光，如墨迹般朝巫医妖猴急速掠去。其余妖猴见此，立刻展开了行动。法师凝聚起焚化火球，狂战士挥舞大刀而上，盾战士已经闪至巫医身前。这帮妖猴果然懂得团队战法，然而他们的速度却依然慢上了半拍。加上装备武器，张川的敏捷已经达到了321点，在使出收割鬼步后，还能使出蛇形走位，肉眼根本无法捕捉其身形。只见一条漆黑的墨迹在众妖猴中旋转飞舞，眨眼的功夫便绕至了巫医妖猴的身后。要害打击，噗呲！张川手起刀落，匕首化成的白牙毫无阻拦地从巫医妖猴的脖颈掠过，瞬时间猴头飞起，血柱喷涌。嗷嗷嗷！众妖猴们见同伴被切死，顿时发出了愤怒的嘶吼。二转的怒战士更是开启了狂暴技能，挥舞大刀朝张川杀来。当狂战转至为怒战士之后，其技能怒战也会进一步强化为爆裂怒战。在其效果之下，怒战士的力量和敏捷将会提升 60%， 而精神却会被削弱 30%。在暴怒刺激下，使用者在30秒内会不惧死亡，不惧疼痛，进入到六亲不认的疯癫状态。再配合上无畏冲锋，即便是刺客职业都很难从他们的手中逃脱。然而这说的仅仅是刺客而已，张川可是6道之外的职业者，不在五行中。在隐身状态下，他直接朝怒战妖猴施展了蛊惑之眼，随后又以引流分身位移，在原地留下影子的同时，又杀向了一旁的法师妖猴。咻！面对如同鬼魅的墨迹残影，法师妖猴当即使出了相位转移，身形顿时出现在了10米开外。可他的身形才刚刚显现，便有一团金色火球跟随而来。好预判！站在崖壁上的林剑霜见此，不禁赞誉出声。战斗地点犬牙交错，凹凸不平，四周都是悬崖峭壁，能平稳立足的地方并不多。鉴于法师施法需要一定的平衡，预判到相位转移后的落点其实不难。当然，这只是逻辑上的不难而已。要做到在战斗中冷静分析，并记住周遭的环境，可不是一件容易的事。至少在学生中能做到这一点的人不多。哦！见到金色火球袭来，法师妖猴惊叫一声，立刻施展了烈焰护盾加以抵挡。烈焰护盾是元素护盾的2转升级版，不光能抵挡伤害，还能大幅度增加火焰抗性。不过张川的火球可不是国标货。轰！金色火球轰击在元素护盾之上，迸发出烈阳般的强光。法师妖猴如见了光的吸血鬼一般，瞬间化为了灰烬。而这火球的爆炸伤害还溅射到了不远处弓箭妖猴，他虽以敏捷的身法躲避了冲击，但身上却沾染上了金色的火星。见此，弓箭手妖猴全不在意，他在一个翻滚后立刻起身，张弓便朝张川射来5发散射箭矢。魔能膨胀，张川直接引爆了身上的护盾，5发箭矢如羽毛般被弹开。弓箭妖猴咆哮一声，还想张弓再射，可就在箭矢上弦的那一瞬，他却突然扔下了弓箭，抱头哀嚎了起来。看其痛苦的表情，就好似有唐长老在给他念紧箍咒一般。崖壁之上的林剑霜见此，不禁皱起眉头，眼中全是疑惑之色。他又怎么知道张川的火球带有烈阳伤害？只要没有此类抗性，沾上一点就会开始燃烧意识。如果那弓箭妖猴第一时间扑灭烈焰还好，可现在金色烈焰已经顺着其腿部向上攀爬，焚烧的不仅是他的肉身，更有意识。痛苦的嘶嚎声响彻山谷。张川只觉心烦意乱，抬手又是一发烈阳火球，让那妖猴提前去见了佛祖。开战不过5秒，妖猴小队的后排全灭，现在只剩下一头怒战妖猴和一头盾战妖猴，而且其中的怒战妖猴还中了张川的蛊惑之眼。他正在影子分身旁边与盾战妖猴打得难解难分。见此，张川嘴角划过一丝笑意，抬手召唤出了5岳大剑，原地施展出了一记回旋斩。与此同时，那个全身漆黑的影子分身也学着本体动作横刀回旋。噗呲！离得较近的盾战妖猴当即被拦腰劈中，其腹部甲胄应声碎裂，肚子上划开了皮肉翻开的口子，里面的肠子下水也随巨力被带出，洒了一地。这还仅仅是影子分身的杀伤力，如果是张川本体的攻击，这妖猴早被拦腰斩断了。剩下怒战妖猴已经陷入了失智状态，他见死敌被击杀，又一刀劈向了影子分身。而在前一秒，张川就已和分身交换了位置，只见其双手持剑，腰身向后回转，随红芒一闪，3重蓄力瞬间完成。轰！
重剑裹挟着风絮猛然劈下，怒战妖猴还未近身，便被一股巨力砸中，整个身体呈 Z 字形折叠了下去。重剑5月在被升至3星后觉醒第2次调，3段蓄力可造成 50% 的分裂伤害，其效果和蓝牙大剑相同，也是张川点名要的附魔效果。笑之刃强制触发暴击，3段蓄力后暴击伤害翻倍，哪怕分裂伤害只有 50%， 也不是这妖猴能够吃得消的。从开战到5杀到手，仅仅不过5秒的时间，崖壁上的林剑霜也是面如惊愕之色。张川的手段之利落，乃像是个1年级学生。而在击杀最后一头妖猴后，张川的耳边也响起了提示音：击杀峨眉妖猴巡山小队，全程碾压，以少胜多。本次战斗评分为 S， 奖励3倍经验，你已获得点经验值。魔物材料已加入背包。现实世界的经验值果然高，张川心中一阵惊喜，自己还没怎么出汗呢，就拿到了点经验值。这要换作24级的秘境，还不知道要杀多少魔物。如果峨眉妖猴都是这般的菜鸡，自己升到30级还不是轻轻松松。正想到这，林剑霜已飞身而下，他的表情依旧没有多大变化，但眼中的赞许之色却难以掩饰。干得不错，有点本事。张川将重剑一收，有些得意道：这仅仅是不错吗？你放心夸，我这人不容易骄傲。你已经开始骄傲了。林剑霜话虽这么说，但内心还是很惊诧的。他知道这一众巡山小队的战力并不弱，若是换作30级左右的职业者小队来战，大概率是要陷入一番苦斗。可张川却能在5秒内团灭他们，这战斗力已经让林剑霜感到妒忌了。他在24级时可没有这个实力，的确是个天才。想到这，林剑霜对张川说道：刚才的战斗的确给了我惊喜，不过在战斗中你还是犯了个小错误。小错误？张川眉头一皱，有些奇怪。对，我认为你不应该先杀巫医。林剑霜认真说道。是犯什么错误了？张川回顾了一下刚才的战斗，自己操作似乎没有什么问题。先杀掉地方奶妈，然后给前排造成混乱，再是精准预判切掉所有后排，最后回过头偷袭前排。这一套操作足以写入教科书啊！可看林剑霜的样子，也不像是在开玩笑。想到这，张川问道：详细说说。很简单，你不应该先杀奶妈。林剑霜瞟了眼巫医妖猴的尸体，说道：这算什么错误？听到林剑霜的话，张川有些摸不着头脑了。无论是学府里的教科书，还是网上的资料，优先击杀奶妈都是绝对的真理。如果不这么做，魔物的持久力起码要增加1倍。怎么到林剑霜这里就变成了错误呢？见张川一脸的不信，林剑霜又开口道：我们假设一下，如果你队伍里面的治疗被强敌击杀，你会是什么心态？张川思考了片刻，答道：那我肯定不想再打下去，没有治疗太危险了。如果必须要打，也跑不掉呢。林剑霜又问：那除了拼一把，也没什么好方法了。张川耸了耸肩：问题就在这里。林剑霜点头道：自古兵法有云，穷寇莫追，困而不攻，将敌人逼上绝路，势必会遭到其凶悍反扑。同理，率先击杀治疗，很大概率会让敌方红眼。听到这话，张川还是有些不信，反问道：如果面对防高血厚的魔物，他身边还有个治疗在，那要怎么打？耗空治疗的魔力吗？魔物？林剑霜眉头一皱：我跟你说的是魔物吗？你说的是 PVP？ 张川猛地一愣：是的，我说的是杀人。这一刻，林剑霜的眼中迸发出寒芒。你刚刚也看到了，在你击杀巫医之后，其他妖猴都红了眼，他们和人类很像，无论是战术还是心态。听到这，张川有些明白了，示意林剑霜继续说下去。林剑霜则是眉头紧蹙，似乎想起什么不好的事情。他的声音很是沙哑，听上去带着一股怒意。人类有生活，有梦想，有私心。很多人猎杀魔物，只是为了让自己过得更好。只要不到绝境，他们就不会拼死一搏。而没有拼死一搏的决心，人在战斗中就会焦虑甚至恐惧。在这样的心态下，很难发挥出全部实力。但如果你率先断了他们的后路，局面就完全不同了。说到这里，林剑霜停顿了一下，似乎是在给张川思考的空间。片刻之后，他又开口道：这是你的实力碾压了妖猴小队，才没有遭到其反噬。如果遇到的是旗鼓相当的对手，那你势必会陷入苦战。张川沉默不语，但以心神领会。前世时他就听某个狙击手说过，在战场他能击伤敌人就绝不击毙，击毙的话只能减员一名敌人，但击伤的话就能让2个人同时失去战斗力。面对受伤的战友，就还是不救呢？不救影响士气，救了会成为负担。阵亡人战友越多，士气反会因仇恨而高涨起来，但受伤的战友越多，士气就会愈发的低迷。想到这，张川点了点头，能将敌人的心理也考虑进战斗中，你也是个战场老手。林剑霜眉头舒展，傲然道：当然，我在战场上杀的可不只是魔物。说到这，他又补充道：在大试炼中，你的敌人不仅仅是魔物，还有其他的职业者，他们只是学生，大多数人的心境不会强到哪去。记住，要优先击溃他们的心态，想办法击伤前排，让治疗去救治。此时其他人大概率会为保护队友而与你周旋，如此你的战斗压力会小很多，也将带给你更多的操作空间。听着林剑霜这话，张川很是触动，怪不得板崎良会请他来教自己 PVP， 感情是沙场老手，手上有过人命的。短暂交谈后，两人接着往峨眉山脉深处进发。峨眉山脉有不少飞行类魔物，高空飞行极不安全。林剑霜和张川自身都没有飞行类技能，就算操作再强，空战也是弱势。一旦陷入围攻，连降落的时间都没有。而且林剑霜也要寻找猴王的位置，于是他只让3组火压低空飞行。
张川则驾驭战鹰跟随在后，前后有个照应。一路上，两人没有任何的交流。峨眉妖猴也像是躲起来了一般，连个影子都没冒出来。两人你飞你的，我飞我的，形同陌路。若非山谷中的清风微凉，张川都有些困了。可就在穿越一条河谷之时，两边的山林街市传出了阵阵凄厉的咆哮，这聒噪的声音听得人是心烦意乱。同时，前方的林剑霜转头说道：“打起精神，猴群来了，数量可不少。”张川猛打了个激灵，说道：“我精神一直很好。”林剑霜说道：“我猜这群猴子数量不下50，这样的规模肯定是有组织的，看来他们很早就盯上我们了。”就在他说这话的同时，群猴的嘶吼声又加重不少，一部分竟是从后方传来。张川转头望去，只见一群身长古翼的猴脸蝙蝠从河谷后方飞出，数量足有50头之多。魔物风行妖猴，等级36，资质白银3星，技能旋风冲锋风笑一斩风刃冲击。分析力60敏120体60精50。看破小若火大若雷大扛冰中扛毒大扛风。这群猴子还懂陆空协同。张川深吸了一口气，召唤出了5月重剑。此时的林剑霜也从3组火鸦上站起身来，转头对张川说道：“你一个人解决没问题吧？”一个人？张川微微一愣，当然有问题。怎么？之前不是挺骄傲吗？林剑霜唤出血红长枪，有些戏谑地问道：“5头妖猴和近100头妖猴能一样吗？”张川一边给自己上着魔法护盾，一边说道，同时心中腹诽，让我一个人扛这么多魔物，开什么国际玩笑？怪不得黎路遥会担心，这林剑霜怕不是个疯子吧？然而林剑霜却没有在开玩笑，我的3组火鸦会支援你，你和他们周旋一下，记住不要死磕。那你干嘛？张川问道。林剑霜凝望向一侧山林，说道：“我感知到了猴王的气息了，只要杀了他，危机自然会解除。”日暮已过，天色渐晚，夜幕开始将降临。峨眉山脉的一处河谷内却是聒噪一片，还真是两岸猿声啼不住啊！妖猴的嘶吼咆哮不绝于耳，张川立于战鹰之上，只觉得脑仁生疼。此时的他已受到近100头妖猴的围攻，空中有风行妖猴拦截，下方有峨眉妖猴的环伺。这样的局面对于一个24级的小萌新来说，不说是九死一生，也算是十分危险了。然而59级的林剑霜却扔下了张川，独自化作血光冲进了山林，留给他的就只有1头黄金3星的3组火鸦。靠山山倒，靠人人走，还好我是挂壁。张川暗骂一声。林剑霜交代给他的任务是周旋，凭借战鹰的速度要做到这一点不难，再加上3组火鸦的掩护，甚至有机会收掉几头妖猴。收掉几头那当然是不够的，这群妖猴都是白花花的经验啊！想到这，张川不禁打起了12分精神。与此同时，后方的风行妖猴也已经逼近，一道道高速旋转的风刃夹带破空之音袭来，守护在侧的3组火鸦立即一个横滚来到张川后方，回身煽动其羽翼，掀起了一股炙热磅礴的火焰旋风。砰砰砰，风刃在火焰旋风的侵袭下立刻消散，这为张川赢得了1秒的施法时间。在这1秒之内，他已经凝聚出了3颗魔能黑洞，3颗黑紫色的球体一经飞出，便相互纠缠在了一起，各自沿着无法预测的轨道环绕飞舞，缓缓飘向了后方的风行妖猴。资质颇高的3组火鸦当即感受到了魔能黑洞的危险，立刻扑扇翅膀爬升高度，与其拉开距离。机敏的风行妖猴也立刻散开了阵型，想要远离那3颗无序飞舞的黑球。然而在三体引力作用之下，魔能黑洞飞行轨迹忽近忽远，风行妖猴们即便四散而开，也还是有若干成员被引力所捕获。虽然他们的等级都有36级，但在无任何着力点的空中，单靠翅膀根本无法对抗引力。眨眼之间，便有10余头风行妖猴被吸附在了一起，形成了一颗巨大的球形。紧接着，又是一连串的金色火球飞出，连续轰击在了风行妖猴汇聚而成的球体之上。轰轰轰，金色火球接连爆炸，幽暗的河谷内顿时燃起了一轮金色的太阳，凄厉的嘶吼遍布整个山林，听得人是头皮发麻。你已达成击杀，成就天赋无尽追杀触发，魔力、体力回复提升10%，当前魔力回复140%，体力回复110%。你已达成击杀，成就天赋无尽追杀触发，魔力、体力回复提升10%，当前魔力回复150%，体力回复120%。河谷中的太阳还未熄灭，张川的无尽追杀就已经叠加到了13层。只见他将重剑扛在肩上，单手对准后方的风行妖猴，火力全开，轰轰轰！一团团金色烈焰急射而出，在空中形成了密集的弹幕。躲闪不及的风行妖猴顿时化为了金色火球，凌空绽放。一时间，整个幽暗的河谷亮如白昼，不断有风行妖猴拖拽着金色尾焰坠落。当然，能够支撑张川肆无忌惮的战装输出，还多亏了化作流火的3组火鸦为他抵挡锋刃。在付出了惨痛的代价后，剩下的20余头风行妖猴终于不再正面强攻，他们以极快的速度绕到了张川前方，而后同时发出了一道道尖锐的锋刃。面对四面而来的锋刃，3组火鸦也无法尽数抵挡，而承载张川的战鹰也难以做出敏捷的规避动作。张川当机立断，选择与战鹰脱离，朝河谷侧方的一处空地飞跃了出去。咻咻咻！谁知原本射向战鹰的锋刃当即转向，朝着下落的张川袭来。风行妖猴竟然能以精神力控制魔法的轨道，这倒是令人感到意外。下落的张川赶忙引爆身上的魔能护盾，将第一批锋刃尽数弹开，随后又以4段踏空步在空中左右腾挪，险之又险地避开了所有锋刃。砰！由于4段踏空步都用来躲闪锋刃了，张川的落地姿势有些许狼狈。
只见他在河谷之地翻滚数周后才堪堪站稳。而在这时，又有10余发焚化火球袭来，好似河谷对岸的法师已经预判他的落点，进行了火力覆盖。轰轰轰！河谷之地遍地开花，一团团红色火球在地面绽放，沙石乱飞，狂暴的火焰元素相互叠加，连空气都变得炙热了起来。3连滑步、影流、分身、闪现，在第一轮轰炸时，张川几乎用出了所有位移技能，简直就是在刀剑起舞，阎王掌心蹦迪。而这还不算完，火球过后又是铺天盖地的箭矢飞来，这一幕不禁让张川想起了东关岭一战，那时他也是被各种职业的柴狗人围攻，远程、近战、法师1对100，险象环生。然而现在与那时不同，张川的实力已经得到了质的飞跃，不过近百妖猴而已，他还真没觉得有多可怕。面对黑压压的箭雨，张川只是单手一挥，瞬间打出一串金色火球。组成弹幕的金色火球遇上箭矢后应声爆炸，其爆发出的冲击波在空中形成了一道屏障，震飞了所有箭矢。而后张川再次高举左手，喝道：召唤元素精灵火焰！熊熊熊！在通红的火光之中，8道曼妙的身影飞舞而出。刚才的焚化火球已经叠加了足够强大的元素力场，在元素共鸣之下，张川一次性召唤出8个火焰精灵。给我炸！张川剑指河谷对岸，喝道。瞬时一发发焚化火球飞出，朝着对岸的峨眉妖猴开启了反击。巨大的爆炸声响彻河谷，然而无尽追杀的层数增长却极其缓慢，这意味着那群妖猴的身法十分敏捷，火焰精灵的火力还不足以对他们造成杀伤。不过对岸的攻势也开始减弱了，这倒是给了张川喘息的时间。而在这时，却有数十道身影从对岸冲来，洞察望去，竟是有着近战职业的峨眉妖猴，其中有怒战士、盾战士、游侠、武僧，等级都在30级左右，皆是穿着百搭款的装备，犹如下山土匪。看来妖猴们已经发起了冲锋号，从远攻转为了近战。肩扛重剑的张川见此，战意更甚。来敌好！他暗道一声，双手持剑插入地面，开启了还未使用过的阴魂技神魔烈焰。此剑当判！诸神谢罪！随着一声厉喝，河谷中绽放起了刺眼的金芒。神魔附体，阴魂觉醒。张川挺拔的身姿顿时绽放出了万丈金光，恍如一轮不落烈阳，熠熠生辉。朝其冲锋而来的峨眉妖猴们见此皆是一顿，脸上露出了惊恐的表情。他们和人类职业者一样，对未知的事物都会感到恐惧。不过毕竟是以多打少，妖猴也没有因此而过分胆怯。他们仍旧是冲锋的冲锋，顺步的顺步，各显神通朝张川杀了过来。其中以一名游荡者职业的妖猴速度最快，他竟以钩索定住了张川身后的崖壁，想要来个绕后背刺。张川只是余光一瞟，抬起重剑斜劈而去。5月重剑当即斩出一道无形剑气，隔空命中了远在8米之外的游荡者妖猴。轰！妖猴被剑气命中，当即受到烈阳属性伤害，化为了金色火球坠落。在神之怒形态下，张川凭 A 的攻击距离长达10米，并附带烈阳伤害，仅是抬手便能攻击到10步以外的敌人。哦！游荡者妖猴落地后发出了阵阵凄厉的嘶吼，这声音听上去异常聒噪，但张川却没有丝毫烦躁的感觉。在进入神之怒形态后，他的心境似乎也发生了改变，冷峻淡漠，恍若神明。众妖猴目睹刚才一幕，显然受到了心态上的打击，他们的纷纷停下前进的步伐，将张川围在了中间，却不敢率先发起攻击。而在这时，不远处的山林中骤然响起了一阵咆哮，这阵咆哮声不同于峨眉妖猴的聒噪嘶吼，而显得极其雄浑有力。此时整个山林都为之震颤了起来。很显然，林剑霜已经找到了那头猴王。听此咆哮，护主心切的妖猴们也开始焦躁不安。其中一头游侠妖猴当即就要前往救援，可他才没跑出几步，就见一道金光闪烁，拦腰而过。噗呲，鲜血四溅，游侠妖猴当即被那金光斩成了2截。而在他的尸体旁边，赫然立着一道金光四射的身影，正是以蓄力重击位移而来的张川。众妖猴见此，皆是惊惧万分，几个胆小的扭头就往河谷对岸跑去。然而下一秒，他们就被带着金色烈焰的剑气劈中，为火球落入了湍急的河水之中。神之怒状态下，张川的3段蓄力能触发位移，在这之后还有一发攻击距离长达20米强化普攻。张川眼中寒芒骤放，杀意凛然。若不能将这群妖猴留在这里，那林剑霜的压力必然增大。虽然他可能不在意，但张川可接受不了猪队友的称号。想到这，他又是一剑横劈，将一头盾战妖猴击飞数米之远。在10米之远的攻击范围下，这群妖猴根本跑不了。此时妖猴们也注意到了这一点，想要支援猴王，就必须要解决张川。一时间，所有妖猴齐朝张川杀来，想要一举将其拿下。为首的怒战妖猴更是直接开启了爆裂怒战，冲锋而来。同时张川也动了，左脚一踩，其身影就拉出一道金色残影，而这道残影也仅仅是显露了一瞬，就立刻化为了虚无。迅捷步伐在升至 B 级后，会让使用者进入隐形状态。就在众妖猴寻找张川身影之时，那名刚刚起身的盾战妖猴身后便绽放出了金色辉光。重击！轰！烈阳剑气澎湃绽放，盾战妖猴还未来得及站稳，重剑便已斩透了他的甲胄、皮头、骨骼，轻而易举地卸下他半边肩膀。噗！在斩击过后，张川又猛地一脚踹出，将盾战妖猴的尸体踢向了从左翼冲锋而来的怒战妖猴，同时他的身影再一次消失在了原地。见此，灵智颇高的妖猴们有些崩溃了。
一个手持重剑的人竟然玩出了刺客的效果，这要怎么打？轰！又是一道剑气爆发，两名妖猴被高高掀起，还未落地时又遭到了2发金色火球的轰击。右手重剑，左手魔法。面对张川，妖猴们纵然有等级、人数上的优势，但却被打得毫无还手之力。随着战斗的进行，妖猴们的心态都崩了，他们完全跟不上张川的速度，就好似木桩般立在原地，任人宰割。随着一头又一头的妖猴倒下，这场战斗已经毫无悬念，妖猴战也不是，退也不是，方寸大乱。而这也给了张川做最后收割的空间。随着收割鬼步施展，其身影再次拉成了金色残影，10米长大刀的百发百中，无疑落空。手起刀落间，连续刷新鬼步 CD， 张川已化作了一道流光，反复折射于河谷之地。不到20秒的时间，冲锋而来的近战妖猴便被尽数斩杀。与此同时，他所释放出的火焰精灵也被对岸的妖猴逐一点爆。对方的远程火力再次重整旗鼓，朝张川投来了大量的焚化火球。笑！鹰啼响起，战鹰奥尔良呼啸而过，张川立即翻身而上，将剧烈的爆炸留在了身后。随着高度不断爬升，河谷中好似升起一轮烈阳。此时神魔烈焰的持续时间还有大半，而张川也已叠满了50层神之怒。在攀至100米高空后，战鹰一个横滚躲避下方袭来火球，而张川也再次与他脱离。只见其手持5月重剑，声携万丈金芒飞驰而下。在妖猴眼中，他就如同一颗坠落的太阳一般。在自由落体于山林之上时，张川立刻脚底一踩，在2段踏空步调整好身形后，又以第3段踏空步完成3段蓄力。金光闪耀，重剑斩出，顿时3道扇形剑气如海啸般汹涌而起，沿着倾斜的山体涤荡而下。轰轰轰！大树焚毁，草木化灰，烈阳剑气如金色海浪般瞬间席卷了整片山林。一时间，惨叫声、哀嚎声不绝于耳。10秒后，金色烈焰逐渐熄灭，而妖猴们潜藏的山体也已经是光秃一片，整个河谷之间只剩下了一轮坠落的烈阳。远处的风行妖猴见此，也没了任何战意，纷纷调转身形远遁而去。对此，张川也无意再追。从空中落下后，他连战斗奖励都顾不得看，就准备去看看林剑霜那边的情况。毕竟他的对手可是首领级魔物，就算帮不上忙，观摩下战斗总是好的。正想到这，林剑霜沙哑的声音从远处传来：“这些妖猴都是你解决的？”张川微微一愣，转头望去，只见林剑霜正一手持枪，一手拎着颗米缸般大的脑袋，从另一侧山林中缓步走出。入墨般的黑血从血红长枪滴落，而亮银甲胄上却是全无血迹。从他脸部红星不喘的模样来看，似乎并没有经历多么激烈的战斗。这不禁让张川觉得，所谓的猴王也不过如此。不过他手上提着的那颗头颅倒是颇有气势，死透猴王即便是闭着双眼，也透着股威严之势，好似随时都会睁开眼睛一般。见此，张川不禁眉头微皱，这猴王怎么看也不像是很弱的样子，为什么林剑霜能赢得如此轻松呢？想到这，他忍不住开口问道：“这猴子多少级？”70级，算猴王里面比较弱的了。林剑霜淡淡答道，似乎在形容杂兵一般。70级。张川听罢，不禁倒吸一口凉气。这个等级的首领级魔物，已经能对人类世界造成不小的威胁了。然而林剑霜竟能以1人之力斩杀，不光是越级，还越了3转职业的大段位。看来他也是绝活哥呀。张川以自己为例，倒也能理解，他一个五指散人都能击败2转职业者了。林剑霜有领域技能，击杀个3转首领也很合理。与张川相反，林剑霜的心中却是极其震惊。他望着那光秃秃的山体以及遍地的妖猴尸体，满脸的不可置信。这些妖猴都是你一个人解决的吗？不然呢？这里还有别人吗？张川从战鹰上一跃而下，耸了耸肩。确认之后，林剑霜的嘴角都有些抽搐。他的本意只是让张川拖延一下那群峨眉妖猴，好让自己在发动领域技能时能不被打扰。结果这家伙竟然将那群猴子全部击杀了。他们可是懂战术、知配合的魔物啊！除了装备上差了一点，其战斗力不会比职业者弱到哪里去。哪怕是林剑霜自己，也无法在这么短的时间内将其清理干净。莫非张川的实力远不止板崎院长所说的？想到这，林剑霜凝望向张川，问道：“你是不是隐藏了实力？我这人不好扮猪吃虎。”张川摇了摇头，问道：“板崎院长没有告诉你我很强吗？”林剑霜点了点头，倒是有说过，但是你还是小看了我。张川抢话道：“1天之内就收获了15万点经验，这可比秘境升级快多了。”简易营地中，张川一边吃着罐头，一边感叹着今天的收获。刚才一战，他足足斩杀了70多头妖猴，只可惜有3组火压介入，神域意志没有给到 S 级评分，但如此巨量的经验值，还是令他欣喜若狂。一旁，林剑霜正盘坐在地，闭目养神。听到张川的话后，才微微睁眼，说道：“这也就是你能做到，换做其他人早死了。”张川瞟了眼林剑霜，傲然道：“永远不要将我和其他人比，我可是荣誉战略级天骄，总有一天会成为巅峰职业者。”林剑霜问道：“成为巅峰职业者然后呢？”张川咧嘴一笑：“当然是掌控命运，为所欲为。”林剑霜微微一愣，脸上浮现出了似笑非笑的表情。说的好听是掌控命运，其实就是为了保全自己吧？呸！张川吐了块鱼骨头，耸了耸肩：“你这么理解也对，有了足够的实力，才能在保全自己的前提下做更多的事情。至于是保家卫国，还是独善其身，那就要看个人的想法了。”比去哥，那你是什么想法？林剑霜眨了眨眼，问道。张川笑了笑：“
谁对我好，我就照谁；没人对我好，我照我自己。你真是连装都懒得装啊！林剑霜嘴上虽这么说，但却显露出了发自内心的笑容，似乎对张川的回答很是满意。说罢，他从物品栏中取出一串佛珠，递到了张川面前。喏，这是给你的奖励。奖励？张川微微一愣，嚼着鱼骨望去，顿时佛珠的属性便显露在了眼前。装备：行者念珠，品质：蓝色3星，属性：体质+60。词条1：明神，精神类攻击效果减半。词条2：金刚，暴击伤害效果减半。等级限制30级。极品附魔装备。张川双一亮，向林剑霜确认道：送给我。林剑霜点了点头，说道：这是从猴王身上爆出的，魔物身上怎么能爆出附魔装备？张川有些不解地问道。林剑霜叹了口气，应该是某个职业者的装备被猴王击杀后成了他的收藏品。听到这话，张川突然觉得手上的念珠沉重了起来。在峨眉山脉与妖猴战斗的大部分都是荣誉的军人，这么来看，这念珠就算是同志的遗物了。看到张川的表情有些凝重，林剑霜安慰道：没必要有心理负担，我们不是为他报仇了吗？没有你拖住群猴，我也不能顺利的击杀猴王。这件装备没有职业要求，很适合你。张川默默点了点头，将念珠收下了。此后，两人之间又有了一阵短暂的沉默。半晌，林剑霜突然开口说道：我挺为他们感到不值的。听到这话，张川一愣，看林剑霜的语气，这个他们应该是指牺牲的战士。如此沉重的话题，他也不知道要怎么接。林剑霜见张川没有接话，便自顾自地说了下去。现在的峨眉山脉看似宁静，但都是由鲜血换来的。就在2年前，这里每天都有人牺牲，可是国内的药剂商人却联合各大学府垄断了药剂，导致本可以活下来的人痛苦死去。我们拼死保护的竟是这样的人，真的值得吗？林剑霜说的这件事情，张川倒是听过。在2年前，炼金领域的2家龙头企业联合工会、学府一起囤积炼金材料，导致药剂价格大规模上涨。当顺天府出手整治时，他们却用减产的方式进行抵抗，这导致不少正面战场因药剂短缺而陷入绝境，数以千计的战士因中毒、失血等负面 buff 死去。那时的张川还是守村人，但对此事也十分关注。在他看来，这应该是工会、学阀、企业3大势力与顺天府的一次较量。一旦顺天府落入下风，那3大势力就会崛起，形成中层职业者不愿意看到的局面。好在顺天府出手果断，以雷霆之力覆灭了3家大型工会，而那2家受操控的炼金企业也被连根拔起。杀机静候之下，各方学阀才老实了许多。想到这，张川愈发坚定了自己的想法。在这个世界，只有暴力才能维护规则。他对林剑霜安慰道：保护某个人的，那叫保镖；军人守护的是信仰与规则，两者格局不一样，你不要搞混了。说罢，他便钻进了睡袋，前半夜你守，后半夜我来，晚安。信仰与规则。火光中，林剑霜反复咀嚼着这2个词，眼神有些飘忽。半晌，他才望向了睡袋中的张川。此时的他已经发出了微微鼾声。林剑霜凝视着张川的侧颜，眉头渐渐舒展，被冰霜封印半年的脸上终于露出了灿烂的笑容。时光如白驹过隙，转眼1个半月过去了。此时已是深秋时节，枯黄的树叶飘满了山林，给人一种寂寥之感。崖壁之上正站着一银一黑2道身影，银色的是林剑霜，不加粉饰的面容还是那般的清秀，亮银甲胄依旧是一尘不染。露宿1个半月后，他仍旧和初入山林时一样，干净的像是个过路游客。而一旁的张川可就不一样了，此时的他已经是胡子拉碴，发型蓬乱，侠客型套装上也沾满了血迹与污渍。虽说精神仍旧是饱满，但远看上去就好似一个流浪汉。1个多月的野外露宿让他形象全无。还好张川没有偶像包袱，否则真是连站在林剑霜面前的勇气都没有。这女人身上的气息到底是什么？共同生活的这段时间里，张川在林剑霜身上发现很多奇怪的点。首先，她的身上有一层看不见的气息，更够隔绝尘埃与雨水。其次，她几乎不需要进食，睡眠的时间也很短。最后，都1个半月了，她没有姨妈的吗？这几个特点让张川总感觉这人有些不真实。直接开口问吧，对方也拒绝回答。在这段时间里，张川打怪，林剑霜旁观，在战斗之后再对整个过程做复盘，而后循环往复。除了讨论 PVP 的战术、装备与技能的搭配外，两人之间几乎没有其他的话题，可谓是一个孤僻自闭，一个钢铁直男。不过张川对此也没什么意见，林剑霜的孤僻反而让他十分自在。距离30级还差多少？突然林剑霜转头问道。张川打开神域界面，算了算说道，估摸着还差个14-15万点经验值。峨眉山脉虽极其广袤，但也不是走个2-3步就能遇到魔物的。运气差的时候，连续1周都看不到一头妖猴。在这段时间里，张川总共也就经历了10余场战斗，后面遇到的妖猴实力虽然很强，但都没有第一天那般的规模，只能靠时间去积累。现在他已经累积了38万点经验值，足以升到29级。然而他却没有手动升级，原因很简单，等级低的话就能越级挑战，神域意志奖励的经验值也会高一些。我们差不多要回去了。林剑霜回过头去望向了泛黄的山林，说道，距离大试炼还有3周的时间，你也要做些准备。张川闻言有些遗憾，只要升到30级就能把行者念珠带上，这可以提升60点体质，并获得2种抗性，其中
精神抗性还是他梦寐以求的。这些提升对他来说可不算小。想到这，他对林剑霜说道：“再多待半个月吧，大试炼我该准备的都准备好了，我舍不得你。你是舍不得经验值吧？”林剑霜瞪了张川一眼，说道：“其实我有不太好的预感。”怎么？张川微微一愣。林剑霜转头问道：“你不觉得峨眉山脉太平静了吗？”听到这话，张川也向崖壁之下俯瞰下去。浩渺的雾气中是逐渐褪色的山林，空谷中传来了清脆的鸟叫，潺潺溪流叮咚不绝，一切都是那样的安宁。若非身上还残留着峨眉妖猴的血迹，张川都不太相信这里是魔物滋生的正面战场，倒像是个风景秀丽的景区。的确，作为战场来说，实在是太祥和了。张川点了点头，说道：“这很反常。”林剑霜望向更远的方向，说道：“妖猴是睚眦必报的魔物，你这段时间里杀了不少，而我也斩杀了猴王。按照道理，他们肯定会对我们展开报复。可是妖猴们却像是躲起来了一般，这太奇怪了。”听到这话，张川默默地点了点头。其实他心中也有这个疑问，只是没见林剑霜提出来，也就懒得问。就在这时，林剑霜又开口了：“我的预感向来很准，峨眉山脉可能会有大的战事发生，不宜久留。”战事？张川微微一愣。是的。林剑霜拿出了一个精巧的魔法道具，手指轻触之后，便在其上浮现出了一道法阵。而后他又轻轻拨弄法阵，似乎在编辑内容一般。这什么道具？张川问道。军方的通讯道具。林剑霜没有抬头，听到是军方的通讯道具，张川便没有再问下去。作为前军人，这点忌讳还是知道的。林剑霜肯定是在给峨眉山脉的驻军发出预警，让他们提升警戒等级。而就在这时，天色突然暗淡了几分，抬头望去，只见空中乌云密布，远处更是电闪雷鸣，突然变天。张川的心咯噔一跳，升起了不好的预感。前一秒不说晴空万里，也算风和日丽了，眨眼之间竟已是黑云压城。如此诡异的天气，必然有妖。林剑霜与张川对视一眼，异口同声道：“出事了！”与此同时，远处一道闪电般劈下，瞬间扬起了数十米高的烟尘。数十秒后，雷声滚滚而来，震聋发聩。正当张川感叹那闪电的威力时，烟尘之中又有一道红色流光直冲天际。林剑霜见此，惊诧道：“糟了，那是前哨营地的信号弹！”前哨营地？张川一愣，当即明白林剑霜为何会如此惊诧。前哨营地是军方在峨眉山脉设立的警戒点，通常有50名职业者驻扎。这些警戒点犹如旗子般坐落于山脉各处，他们之间的距离间隔是20至30公里之间，且有传送法阵相连。一旦发现大规模敌情，各营地的职业者便可乘坐传送阵相互支援。凭借着天罗地网般的落子，龙玉硬是将众多80级以上的猴王锁在了山林之中，牢牢掌控着峨眉山脉。不过，峨眉妖猴也从未放弃过对营地哨所的袭击。刚才的那冲天而起的红光，便是紧急求援的信号弹。这意味着远处的前哨营的遭到了袭击，他们打出了红色信号弹，应该是传送阵被闪电击毁了。林剑霜远眺而去，脸上满是焦急。传送法阵被毁，便意味着前哨营的无法在第一时间获得增援，一旦被魔物围攻，就是绝境。而以峨眉妖猴的组织能力，不难猜到，这很可能就是一场有预谋的袭击。咻！一道火焰旋风拔地而起，化成3组火鸦。林剑霜纵身跃上坐骑后，对张川说道：“我要过去看看，你自己撤出峨眉山脉吧。我感觉这次袭击不简单。”张川点了点头，也召唤出了战鹰。1个半月的相处，林剑霜已经知道了自己的实力。他没有开口让自己帮忙，那定然是认为自己还把握不住正面战场。这个时候就没必要打肿脸充胖子了。翻身跃上战鹰之后，张川对林剑霜说道：“学姐，感谢这么久以来的教导，等回了联合学府，我请你吃饭。”林剑霜难得的露出了笑容，随后竟向张川发起了组队邀请。学姐，这是？张川微微一愣，问道。林剑霜却是催促道：“快接受！”张川一头雾水，但还是接受了组队。随即便听到了一阵提示：“你已加入队伍，孤勇者的披风词条1效果失效，力量、敏捷、体质、精神各下降20点。”组队之后，林剑霜立刻召唤出血红长枪，往地上一顿，顿时一道红雷由其周身散发而出，覆盖住了身旁的张川。这一瞬，张川只觉全身细胞像受了刺激一般，开始活跃了起来。同时，耳畔又响起了一阵提示音：“你被队友施加了红雷之怒，你的基础力量、敏捷、体质、精神均提升20%，该效果持续时间半小时。”听到提示后，张川算是明白了林剑霜的意思。红雷之怒是一个双向技能，给队友增幅，给非队友造成伤害。看来林剑霜还是不太放心自己独自离开，才会想用技能增幅保护一下。无组队时，孤勇者的披风提供的额外属性是80点，而红雷之怒施加在张川身上则有120点的属性增幅。不光没有让张川亏属性，还让他感觉到了阵阵暖意。这姐姐也没有看上去那么冷吗？正想到这，林剑霜开口说道：“之前没有组队是怕分你的经验值，现在不是计较这个的时候。半个小时，你应该能出峨眉山脉吧？”张川笑道：“没问题。实际上有传送技能在，他仅需10几分钟就能撤出去。”那好。林剑霜点了点头，小心风行妖猴，我走了。说罢，他便驾驭3组火鸦朝前方的营地疾驰而去。你自己也小心。望着林剑霜远去声音，张川喃喃道。随后他调出了神域界面，手动升级。
你升至28级，获得5点自由属性点，2点技能点。血脉触发，额外获得35点自由属性点。你升至29级，获得5点自由属性点，2点技能点。血脉触发，额外获得35点自由属性点。等级29级441，自由属性点200，技能点10。人皇血脉，竟恐怖如斯！将累积的经验一口气用完后，张川竟多出了200点自由属性点，连升5级，每级增加40点属性点。这可是90级以后的待遇。有人皇血脉在，即便是没有系统，我的基础属性也不会弱于任何职业者。当然，我这只是打个比方，系统别当真呀。张川立于战鹰之上，向东北方去。为期1个半月的历练终于结束了。这趟旅程之后，他感觉自己的实力又上了个台阶，不仅仅是属性点提升这么简单而已。在林剑霜的指导与峨眉妖猴的陪练下，张川算是找到了一点 PVP 的乐趣了。在 PVP 中，不仅要比拼力量与技巧，更有心理上的博弈较量。在面对多人围攻时，如何利用对方的轻敌，如何击溃对方的心理防线，都是需要思考的。而且，在不同性格的人时，还会有着不同的方法。张川已经学会了多种心理战术，诸如精神施压、诱敌麻痹等等。懂得这些后，他感觉整个人都阳光了许多。超凡的战斗质感，氪金的极品装备，逆天的基础属性，高贵的人皇血脉， bug 的阴魂技能，最后再加上阳光的战术谋略，这要是再不拿到大试炼的魁首，张川都不太好意思持有系统了。轰隆轰隆，空中雷声滚滚，山雨欲来，整个峨眉山脉都弥漫着危险的气息。立于战鹰之上的张川思绪纷呈，但眼睛一直注视着下方的山林河谷。低空飞行很容易遭到魔物的远程攻击，可高空飞行的话，则是更加危险。一旦被风行妖猴围攻，连落地的时间都没有。因此，张川一直不敢放松警惕。在进入峨眉山脉前，他曾在边缘要塞放下了传送浮标。此时，他距离传送浮标大约50公里，只要再往东北方向飞行10公里，就能直接使用传送技能离开山脉。不过，要先确保这10公里平安无事。经过10分钟不到的飞行后，张川已经到达了传送技能的生效范围。正当他准备降落施展传送时，却看见远处升起了滚滚浓烟，又是一座被袭击的前哨营地。张川皱眉猜测，心道不妙。前哨营地以传送阵相连，就像是烽火台一样。难道妖猴是想截断传送链接？想到这，张川立刻打开了神域地图，在对比所在的位置后，发现距离自己40公里外正有着一个城镇。斩断传送链接，孤立靠近附近的要塞。这群猴子怕不是要进攻城镇？张川深吸了口气，直觉告诉他，这很可能是一次大规模的行动。按道理来说，他不该介入正面战场，但按道德来讲，他无法坐视不理。踌躇了几秒后，张川将斗笠一压，难道位卑未甘忘忧国？更何况我是战略级天骄。想到这，他立刻驾驭战鹰转向，朝那座受到袭击的营地疾驰而去。这是一座防卫厚实的小型堡垒，坐落于2座崖壁之间，形似横在关隘处的大坝，其高低落差足有40-50米，极其险峻。从空中向下俯瞰，还能看见损毁的炮塔、洞穿的高墙以及残破的尸体。这些尸体有的属于峨眉妖猴，有的则属于人类。整座堡垒除火焰燃烧的噼啪声，就再无其他声响。卫士一片死寂，张川眉头紧锁，感觉全身血液都加速流淌了起来。这是他穿越之后第一次见到战场惨景。这座前哨营地已经被魔物攻破了，鲜血洒满了外墙，残肢随处可见。那被融化的砖石还未彻底冷却，冒着呲呲的黑烟。整座营地皆是弥漫着浓烈的血腥味与刺鼻的焦糊味道。从营地的损毁程度可以看出，刚才的战斗是有多么的惨烈。而且双方所使用的技能杀伤力极强，袭击此营地的妖猴不光数量众多，等级也绝不下于50级。张川感觉这已经不是他可以介入的事件了。就在他准备拉伸高度离开时，却突然听到了一阵轻微的咳嗽声。还有活人！张川立刻凝神向下望去，只见一个龙域战士正仰躺在地，他的下身被2头峨眉妖猴的尸体压住，只留出了上半截身体在外，发出了轻微的咳嗽。见此，张川急忙驾驭战鹰俯冲向下，在一个翻滚后来到了龙域战士的身旁。这是一个20-30岁的年轻男子，气息极其微弱。在感知到有人来到时，他才微微睁眼，满脸诧异地看向了张川。张川做了一个晋升的手势，抬手施展起了治疗术。他的治疗术已经有急升至了 B 级，不仅能快速止血、治愈伤口，还能让人快速恢复神智与体力，相当于肾上腺素的效果。在 B 级治疗术的作用下，龙玉战缓缓的精神逐渐恢复，然而他的脸色却依旧苍白，神情痛苦。见此，张川心觉不对，又一把推开了压在他身上的2头峨眉妖猴，顿时心凉了半截。这位战士的下半身已经不见了。嗨嗨，没用了。龙玉战士无奈笑道。治疗术虽然没有缓解他的痛苦，但却让他恢复了精神，进入了回光返照的状态。他艰难地对张川说道：“别管我了，去里面看看还有没有活的。”听罢，张川的心脏猛跳了一下。这句话似曾相识，可是他的治疗术没有白骨生肉的效果。面对这样的伤势，完全是回天乏术。一时间，挫败感涌上心头。穿越以来，张川第一次感到了无力。前世他曾恨过自己不是医疗兵，现在他也遗憾自己不是治疗职业。但是想这些也没用了，无论哪个世界，战场都一样，都是炼狱。张川微闭起双眼，深吸一口气后，双目暴睁，眼中满是凛然的杀意。踏空步，
砰砰砰！随着3声空爆之声响起，张川化为了一道黑色闪电，顺步攀上了破损的城墙之上，进入到要塞内部，血腥味更加浓烈了。在狭窄的通道中，躺着横七竖八的尸体，墙面、地面都是暗红一片，满是破损的痕迹，甚至许多焦黑的尸体还冒着烟，分不清是人类还是妖猴。张川以隐秘术小心前行，化作了炼狱中的一缕游魂，寻找还活着的龙域战士。可惜逛遍整个前哨营地内部都没有发现一个活口。最终，张川摸到了营地的指挥室。就在进入指挥室后，他不禁牙关紧咬，暗骂一声超。只见在放置沙盘的长桌上，正横躺着一具女性尸体。那尸体已被开肠破肚，面目全非，其手脚皆被斩断，显然是遭到了妖猴的虐杀。魔物对人类的态度并不完全相同，不少魔物都能通过驯化成为契约兽，然而有些魔物却是极端憎恶人类，并且无法被驯化。没妖猴就是其中之一。他们拥有极高的智慧与残忍的兽性，会通过虐杀敌人来达到威慑的目的。这就是为什么峨眉山脉被列为禁区的原因。除了执行任务的军人，几乎没有职业者会来这里练级，因为太危险了。沙盘上尸体的惨状令张川都有些心悸。他虽然杀过人，但却没有虐杀过生命，这是生而为人的基本底线。看见自己的同胞被如此对待，他只觉怒火难当。狗日的畜生，他们到底想要做什么？张川心中怒意翻滚，但仍然存有疑虑。同时袭击多座前哨营地，破坏传送阵，真的只是单纯的报复吗？想到这，张川望向了墙壁上染血的地图，其上正标注着所有前哨营地的位置。正如林剑霜所说，的确像是棋盘落子一般。在仔细对比分析之后，张川的心脏开始剧烈跳动了起来。他所属的前哨阵地位于一座大型要塞旁边，从位置上看，应该就是林剑霜赶去支援的那一座。而这座要塞之后就是巴蜀郡的乐山镇。如果卓该要塞失守，峨眉妖猴就能一路长驱乐山。乐山只是个小镇，但却临近名山河谷，沿河谷北上的话，就是天府城。魔物要打天府城。受过军事教育的张川能以战略视角分析地图，虽然是纸上谈兵，但绝不是胡思乱想。此时的他倒希望自己是多虑了。如果峨眉妖猴是要进攻天府城，那事情可就大了。天府城除了有数百万人口以外，还有着众多3转甚至4转的职业者，妖猴们哪来的底气打天府城？除非峨眉山中出现了4转以上的猴王老祖。想到这，张川不禁开始为林剑霜担心起来。如果事情真如自己想的一样，那乐山镇附近的要塞就是第一个突破口。支援要塞的林剑霜很大概率会遭遇猴王老祖。草率了，怪不得能突然改变天气，必定是4转的猴王天怒法师。想到那骤变的天气，张川更加肯定了自己的猜想，这没法打。张川望向了传送坐标的所在方向，他的浮标设立在东部要塞，肯定是能避开正面战场的。想到这，他立刻退出了室内，来到了要塞外部。传送。当身上亮起蓝色流光之时，张川的眼前也浮现出了2个可传送目标，一个是位于峨眉山脉边境要塞的传送浮标，另一个则是队友林剑霜所在。在这一瞬，张川有些犹豫了。峨眉山脉2644号前哨要塞，黑云压顶，风声凄厉，数以千计的风行妖猴已封锁了整片天空。比去阁，在地面山头之上，更有密密麻麻的峨眉妖猴盘踞，将整座要塞团团围住。群猴之中还有着3个身形高大的峨眉猴王，他们皆是背负旌旗，身着紫金甲胄，形似妖王。只听其中一个手持狼牙巨棒的猴王突然口吐人言，说道：大哥，周围的据点都已经被清理了，可以动手了。再等等，老祖正在准备4元护体阵法。手持长刀的猴王摇了摇头，这有必要吗？对方只要有4转职业者过来，就能轻易破解这个阵法。另一名猴王问道。手持长刀的猴王微微一笑，当然有必要，老祖神机妙算，自有深意。要塞城墙之上，邵文光面色凝重，他是一名3转机械师，也是这座要塞的指挥官。在洞察术之下，邵文光已经看到了猴群中的3个猴王。首领级魔物峨眉猴王刀煞，等级86，资质黄金2星，技能青焰斩击铜皮铁骨威慑凝视快速再生。首领级魔物峨眉猴王牙狂，等级84，资质黄金1星，技能血祭怒战暴雨连斩铁山靠断崖横扫。首领级魔物峨眉猴王幽袍，等级83，资质黄金1星，技能暗影复苏死亡之指腐蚀领域灵魂狂暴。好家伙，3头首领级魔物还是80级以上，这阵容别说拿下这小小要塞了，就是屠光整个乐山镇又有何难？看到这，邵文光已经笃定，这是峨眉妖猴蓄谋已久的袭击，周边营地都失去了联系。这意味着什么？邵文光很清楚，棋子已被摘除，传送链接断裂，加上空中风行妖猴的封锁，2644要塞在短时间内不会获得任何支援。而面对如此强大的敌人，他能做的只有尽量拖延，为乐山镇居民留出撤退时间。可是又能坚持多久呢？5分钟？10分钟？光靠要塞内的300名战士，可能连10分钟都撑不到。在那之后，数千妖猴将冲出峨眉山脉，直取20公里外的乐山镇。现在只能寄希望于镇守北部要塞的孙耀龙了。他是4转职业者，可不是风行妖猴能抵挡住的。想到这，他对下属问道：四方要塞的人出发了吗？回上峰，西部要塞、北部要塞已经派出了援军，但只能传送至60公里外的前哨营地。
东部要塞的守军则是前往乐山镇驻防。一位年轻的龙域战士会报道，看来还有希望。邵文光点了点头，又望向要塞之外的众妖猴，喃喃道：只是这群猴子在等什么？就在这时，一道流火飞速袭来。邵文光仅是抬头凝望，要塞中的机械炮塔锁定了那道流火。这是三转机械师的职业技能机械协同，只要是在有效射程内，邵文光就能用意识控制机关炮塔。目之所及就是火力交汇之处。然而那道流火却是受到了风行妖猴的围攻，显然是自己人。开火！邵文光心中默念，顿时要塞内炮塔火力全开，其瞄准目标自然是追逐在流火之后风行妖猴。哒哒哒，上千发的子弹扫射而出，顿时将一群风行妖猴打成了碎片。而那道流火也摆脱了围攻，朝要塞俯冲了下来。流火由远及近，赫然是一只三足火鸦。身着亮银甲胄的女子从火鸦上一跃而下，落至了要塞城墙之上。你是？邵文光凝视而去，问道。女子抬手显露掌中龙符，我是龙域第8军团特别行动队林剑霜。第8军？邵文光双目一亮。龙域第8军团是所有特种部队上属军团，名震世界的龙牙、龙鳞、龙角、龙爪4队就隶属于第8军团。第8军团的名号让邵文光为之一振，问道：你们是在峨眉山脉执行特殊任务吗？有多少人？就我一人。林剑霜说道，只是来执行普通的威慑任务，刺杀一个猴王。原来，邵文光叹了口气，威慑魔物的斩首行动历来都是第8军团执行的，他们都是精英中的精英，擅长单兵或小队作战。如果来的是5人小队，还能补充一点战斗力，可是只有1人的话，意义真的不大。邵文光虽这么想着，但也没有把话说出口，他只是有些遗憾，这么年轻的姑娘不应该以身犯险。就在这时，一阵惊雷炸响，邵文光猛地一颤，朝空中望去，汇聚于要塞之上的黑云已开始翻腾起来，于空中形成了4个巨大漩涡，而在每一个漩涡之中都在凝聚着光球。4颗光球分别为白、红、蓝、淡蓝4种颜色，正是对应风、火、雷、冰4种元素。邵文光见此，不禁惊呼道：这是4元阵法。那群妖猴里有4转的天怒法师。闻言，林剑霜也是一愣，这是一种双 S 级领域技能，在阵法覆盖范围内，这群妖猴的元素伤害不仅会得到提升，还能对风火雷冰4种元素免疫。邵文光朝要塞下方望去，只见那些妖猴的身上都泛起4色辉光，显然是受到了阵法加持。此时魔法攻击对他们已经没有了效果，魔法免疫，这领域技能太可怕了，直接废掉了要塞中的元素法师。如此一来，想撑到5分钟都很难。正想到这，妖猴们的第一波攻击已经开始，率先袭来的是铺天盖地的风刃，这是空中风行妖猴的技能，上千枚之多。面对铺天盖地的风刃，要塞中法师们立刻做出了反应，他们高举法杖，朝各个角度释放出了风墙，意图抵御风刃攻击。谁成想，那些风刃竟像是受到了远程操控一般，纷纷在空中划出了凌乱的弧度，绕过了风墙。不好，他们的目标是炮塔。邵文光立刻明白了风行妖猴的意图。要塞中火力最强的不是元素法师，而是上百台机关炮塔。一旦这些炮塔被毁，他可没有能力在短时间内重新布置。想到这，邵文光立刻以目光扫视空中的风行妖猴，顿时上百台机关炮塔同时嘶吼，朝天空撒出了密集的弹幕。然而，风行妖猴却是四散而开，规避火力。同时，来自下方的焚化火球又铺天盖地袭来，袭击的目标同样是机关炮塔。各方攻击让邵文光应接不暇，只得让炮塔进入了自由射击模式，同时命令所有元素法师使用风墙对炮塔进行保护。面对魔免的妖猴，他们已经没有了压制能力，只能作为辅助来使用了。然而，此番操作却自我压制了炮塔的火力，导致四散的飞行妖猴又有了反击的机会。一道道锋刃再次袭来，而这一次瞄准的目标却是那些元素法师们。噗噗噗，瞬时间10余名元素法师被削去了头颅，鲜血喷薄而出。他们的注意力都放在机关炮塔上，反而忘记了保护自己。邵文光见此，只觉大脑嗡鸣。他不明白，为什么这群妖猴会如此狡诈？他们好像对峨眉山脉的防御体系了如指掌，光是魔法免疫这一点，就已经废掉了要塞50%的远程火力。再利用自己汽车保帅的心态声东击西，对法师们进行收割，才只是第一波的试探攻击，就让自己伤亡10余人。这像是魔物能布置出来的战术吗？而且还有3头妖王没有出手呢，300人不到的守军要怎么拖住他们？就在邵文光失神之时，一旁的林剑霜却开口道：“请你用火力掩护我，我去击杀那3头妖王，斩杀猴王。”邵文光微微一愣，面前的这个姑娘看上去才20出头，按常理来说，她的等级不会超过55级，就算是有强大的天赋和血脉加持，也不至于能斩杀80级以上的猴王吧。不过，这姑娘既然能进第8军团，肯定是有点本事的。以目前的形势看，只能死马当活马医了。想到这，邵文光也不迟疑，对林剑霜说道：“我会用重火力覆盖掩护你，但只有1波的机会。机械师的攻击技能和法师不同，那可是打一发少一发。以要塞目前的火力存储，只够进行3次火力覆盖，如果砸出去都没有效果，就很难抵御后续的进攻了。”林剑霜点了点头，召唤出了血红长枪，说道：“仅需向猴王2翼开火即可。需要近战支援吗？”邵文光又问道。林剑霜想了想，也可以做一些袭扰，吸引风行妖猴的火力，但不要靠我太近。邵文光点了点头，立刻开始规划。机械师在3转时会有许多分支途径，
邵文光所选择的途径名为机械中枢，即可用意念控制机械造物。某种意义上来说，机械中枢就是一台计算机，独自一人就能完成精确制导、火力分配、控制无人机群作战等等任务。而在4转之后，机械中枢也将晋升为机械先知，不光能操控更大规模机械造物，还能通过上传意识的方式达到机械飞升。2644要塞中有200台无人机，各类追踪导弹500枚，机关炮塔120台，这便是邵文光所能承载的火力量。防御小规模的魔物袭击绰绰有余，但面对大规模的侵袭，还是要靠支援。如果林剑霜真能杀伤一头猴王，邵文光就完全有信心抵挡妖猴15分钟以上。当一切准备好后，他对林剑霜说道：“如果斩首任务失败，我没有办法去接应你。”正要出发的林剑霜听到这话后，转身进了军里。明白，你可以随时向我开火。说罢，他便化作一道血红残影，从数十米高的城墙下一跃而下。同时，邵文光也深吸了口气，轻喝道：“众火力展开！”轰轰轰，整个堡垒开始颤动起来。一座座导弹舱缓缓带开，露出了其中的致命武器。200台无人机同时飞出，朝着空中的风行妖猴撒出了一串串炙热的子弹。同时，堡垒上的守军也主动朝妖猴发起了攻击。狂战士们身上都闪烁起了红光，从城墙上一跃而下，分为2股朝群猴的2翼攻去。一发发淬染着致命毒素的箭矢飞出，朝各方山头上的妖猴袭去。在这一轮突然暴起的火力压制下，林剑霜也顺利杀到了妖猴阵前。斩首行动已然开始。这人类胆子不小，就不知道本事如何。被妖猴簇拥的3位猴王见林剑霜孤身杀来，都露出了玩味的笑容。我去会会他。牙狂猴王掂了掂手中的狼牙棒，战意凛然。刀煞猴王却是摇了摇头，不要轻举妄动，他敢来，证明是有特殊能力的，万事小心为上。一旁的幽袍猴王也附和道：“对，人类也不是傻子，我先试试他的斤两。”说罢，他单手一挥，发出号令：“孩儿们，拦住他！”顿时，群猴一拥而上，各色魔法亮起，近战同时冲锋。面对包夹，林剑霜却是目不斜视。只见他低喝一声，身上骤然刮起了一道扭曲的漩涡，先发而至的焚化火球、冰矛、奔雷遇到这股漩涡后，顿时消失得无影无踪，连最基本的反馈都没有。而在这时，要塞的火力支援也已袭来，一发发导弹落在了冲锋的近战妖猴身旁，掀起了巨大的火球与蘑菇云。这是3转机械师打出的导弹，其威力比焚化火球高出10个数量级不知。而且这不算是魔法攻击，轰轰轰，爆炸撕碎了所有敢于朝林剑霜冲锋的妖猴，也将他置身于了火焰风暴的中心。林剑霜却继续前冲，朝3位猴王袭去。有点本事，幽袍猴王笑道，再次抬手喝道：“站起来！”嗡，紫色的魔法波动如涟漪般荡开，覆盖了所有战死的妖猴。顿时，一道道黑紫色的影子从残破的尸体上站起，化为了妖猴们生前的轮廓。暗影复苏，林剑霜猛地一愣，暗影复苏可是传承魔法，他也只在文献上看到过只言片语的描述。该魔法能够将亡者的负能量汇聚，召唤影子士兵。影子士兵拥有生前的所有能力，并可持续10分钟之久。有这个魔法在，妖猴兵力直接能翻1倍。目标明确了，林剑霜暗道，那个身穿幽紫色法袍的猴王就是最先要击杀的目标。他不死的话，即便是斩杀了一个猴王，也会被其用暗影复苏唤醒。想到这，他立刻施展出了怒战冲锋，全身迸发出血红光芒，朝幽袍猴王杀将而去。幽袍猴王仅是戏谑一笑，坐等来袭者被影子士兵吞噬。然而下一秒的情景却让3位猴王都愣在了当场。只见那些影子士兵一旦靠近林剑霜，就会被定在原地一动不动。这是什么控制技能？难道是导师的定身术？肯定不是，他是狂战途径的职业者。3位猴王细看而去，皆是倒吸了口凉气。影子士兵身上的黑紫色气息还在流动，只不过速度十分缓慢，缓慢到肉眼很难分辨出来。看到这，幽袍猴王恍然大悟，说道：“你们看他脚下的沙尘，这是时空间类技能，他减缓了周围的时间流速。时间流速。”刀煞猴王双眼一凝，林剑霜所踏起的沙尘也会停留在空中，就好像是沙尘被时间定格了一般。不好！刀煞猴王喝道：“别让他过来！”随着刀煞猴王一声令下，簇拥在身旁的法师妖猴齐齐上前，朝林剑霜轰出一发又一发的赤炎火球。这群为猴王担当禁卫的法师妖猴都有着3转实力，他们打出的赤炎火球足以炸塌一座楼房。然而那如流星火雨的巨大火球在靠近林剑霜时也被定格在了空中，好似一颗颗当空燃烧的橙红烈阳。俄日在一颗颗火红的烈阳中，红色残影已快速袭来，转瞬便逼近至了那些禁卫妖猴身前。在这一瞬，所有禁卫妖猴皆被定身，血红长枪犹如游龙般从他们脖颈处飞速掠过。紧接着，一幅诡异的景象浮现，禁卫妖猴的身上不断喷发出血雾，但过程却异常缓慢，就好似一朵朵暗红色的魔芋在他们的身上缓缓绽放。咻！在领域技能的作用下，林剑霜如一根钢针扎入了地阵中军。3名猴王的脸色大变，神情惊诧，其中幽袍猴王更是露出了惊惧之色，因为他已经从林剑霜身上感受到了杀意，明白对方是冲自己而来。3名猴王面色惊诧，林剑霜的心中也是忐忑无比。领域技能覆盖的单位越多，对他的压力就越大。此刻他对时间流速的控制已经很勉强了，若是这些猴王的感知能力属性不俗，是有几率挣脱时间涡流的。这也是他要优先击杀幽袍猴王的原因之一。从他的装备上来看，明显就是一个法师，其感知能力肯定不弱。
想到这，他更是催动全身力量将领域的范围扩大，转瞬便把3名猴王笼罩其中。此时，猴王们的表情已经凝固，陷入了缓速流动的时间涡流之中。蛮力重击，林剑霜飞身跃起，猛朝幽袍猴王刺出一枪。他对自己的这一击十分自信。虽然这幽袍猴王气息极其强大，但他却是法师职业，刺中要害的话，还是能够将其一击斩杀。只要成功将其击杀，就不用担心另外2头猴王会挣脱领域了。他们都是近战，感知力不可能比法师高。林剑霜的想法很美好，然而现实却是残酷的。正当血红长枪要刺入幽袍猴王胸口之时，他却感到了一阵莫名的恐惧。余光望去，只见一旁的刀煞猴王正侧目看来，嘴角浮有一抹笑意。糟了！见此，林剑霜心道不妙，这猴王竟然挣脱了割裂的时间涡旋。时空间领域是 A 级传承技能，能够控制周围30米范围内的时间流速，让目标陷入时空涡旋之中。在获得此技能后，林剑霜几乎是战无不胜。别说是同等级魔物了，哪怕高于自己10级、20级的首领级魔物都能轻松，除非对方的拥有极强的感知能力，就如同现在刀煞猴王一样。他不仅挣脱了时间涡旋，更是对自己施加了威慑凝视。可是从他使用的武器和装备来看，他不应该是战士类职业吗？为什么会有这么强的感知能力？林剑霜正想到这，就见一道青色烈焰轰然斩来。在这割裂的时间流速中，那青焰的速度竟丝毫不慢。时空间领域已经对他失效了。林剑霜暗道一声，当即放弃了进攻，凌空闪避。青色烈焰轰击在地，顿时扩散出阵阵刺鼻味道。是火多！林剑霜赶忙屏住呼吸，后撤数十米，堪堪稳住身形后，抬头望向了前方。只见刀煞猴王正手持长刀而立，神情戏谑地凝望着自己。他空握了握拳，转头看了看被时间定住的2位猴王，别有兴致道：时空间领域还真是很少见的能力啊，差一点就死在你这蝼蚁手中了。只可惜我的精神属性很高。说罢，他的身形便消失在了原地。来了！林剑霜双目一睁，下意识抬枪朝后方刺去。砰！枪尖像是刺中了陨铁一般，林剑霜只觉双手一麻，竟有些握不住长枪了。竟然预判到了我，不错。刀煞猴王望着抵在胸口的枪尖，有些错愕。若非有铜皮铁骨的技能，自己就已经受伤了。不得不说，这个人类女子还是有点本事的。不过，刀煞猴王并没有因赞赏而手下留情，只听他长啸一声，手中长刀再次燃起了青色烈焰，而后由下自上斩击而出。轰！一击之下，林剑霜整个人都被挑飞了起来。砰！数十米高空落下后，林剑霜只觉五脏移位，气血翻涌。他虽以长枪挡下了刀劈斧砍的物理攻击，但身体却受到了那青色火毒的侵袭。其身上没有一点火焰，但却感觉到烈焰焚身。还未等林剑霜发出丝毫，刀煞猴王又是一个箭步上前，一脚踩在了他的背部。噗！脊椎断裂，挤压脏器。林剑霜朝地面吐出了一口鲜血，险些昏死过去。而刀煞猴王又是一把抓住了他的头发，将其单手拎了起来，说道：敢对我们动手，我不会让你死得这么痛快的。刀煞猴王面露残忍笑意，像是扔马，代班将林剑霜甩到了一旁。林剑霜仅是闷哼一声，便是一动不动，好似昏死过了去了一般。与此同时，时空间领域也被彻底破解，周围的妖猴都从失控涡流中解脱了出来。另外2位猴王更是如梦初醒，他们虽对刚才发生的战斗一无所知，但看到仰躺在地的林剑霜后，很快就猜到了缘由。面对意图斩杀自己的人类，幽袍猴王可谓是又惊又怒，抬手就要施展死亡之指。然而刀煞猴王却将其拦了下来，说道：不能杀，他身上有传承技能，我们可以将他交于老祖，吸出传承石。听到此话，幽袍才作罢，他怨毒地瞟了眼林剑霜，恶狠狠道：等吸出传承石后，我会将他做成人质。之后，刀煞猴王也吹响了总攻的号角，上千妖猴如潮水般冲向了要塞，各色魔法急射而出。此时，立于要塞之上，邵文光也看到了林剑霜的惨状，斩首行动失败了。他惋惜地叹了口气，准备控制所有导弹轰击妖猴。可就在这时，一道蓝色光柱刺破了乌云，从天而降，好似一柄利剑般直刺地面，笼罩在了林剑霜的身上。邵文光猛地一怔，脱口而出道：是传送。传送虽只是个 A 级技能，但存有量极其稀少，军方也只对几个特定的战神列装了该技能，就连镇守峨眉山脉的孙耀龙都无此殊荣。可以说，拥有传送技能的军人都是荣誉军方公认的顶级战神。此刻的邵文光激动得热泪盈眶。天降传送光柱，这意味着什么？意味着有4转战神降临啊！2644号要塞有救了，乐山镇有救了！邵文光立刻摁住了即将发射的导弹，随后控制所有无人机朝林剑霜所在的位置飞去。传送光柱能在他身上亮起，证明他还活着。如果妖猴在这时候杀死林剑霜，那传送也会被打断，所以他要不惜一切代价保护林剑霜。想到这，邵文光对所有荣誉守军喊道：弟兄们，给我上刺刀，进战！随着邵文光的一声嘶吼，要塞之上的守军们当即齐声高呼。30名盾战换出身披甲胄的坐骑，从城墙上一跃而下，60名狂战士紧随其后，身后的弓箭手则是以密集的箭雨压制对向而来的妖猴。当所有近战职业冲入阵中后，机械师们也召唤出了动力装甲，挥舞着电锯长刀跳下了城墙。双方人马很快便冲撞在了一起，一时间血雾翻腾，人仰马翻。盾战在坐骑的加持下七进七出，穿着动力装甲的机械师则如蛮牛般横冲直撞。表面上看，人类守军占据上风，
但不断涌来的妖猴却似乎无穷无尽。邵文光与法师们望着下方的厮杀，皆是面露凝重之色。他们清楚，200人不到的近战守军出城迎敌，无异于是肉包子打狗，这些人大概帅一个也回不来。但只要能分散妖猴的注意，撑到传送完成，一切都有转机。此时，空中的风行妖猴也向要塞发起了总攻，密集的锋刃划着散乱的弧度呼啸而下，仅是一轮攻击便摧毁了数十台机关炮塔，而保护炮塔的元素法师也是一个接一个的倒下。2644要塞已经进入了倒计时，不过这些妖猴也是一样，不用10秒，4转战神就会降临战场。快杀了他！3位猴王早已注意到了战场的异变，他们第一就想击杀林剑霜，打断传送。然而200台无人机却是在其身边形成了一道火力龙卷，任刀煞猴王一身铜皮铁骨也是无法靠近半分。这可是3转机械师的召唤物，其伤害能力可不会比赤炎火球差。再加上应付要精准锁定他们的导弹，3位猴王自保都有些应接不暇，根本无法腾出手来对付林剑霜。哦！眼见传送法阵即将完成，刀煞猴王一阵怒吼后闪至了幽袍猴王身前，用身体帮其硬抗下了5、6枚飞弹后吼道：“快杀了他！说不杀的是你，说杀的也是你！”幽袍猴王愤愤道。但有了刀煞猴王的掩护，他也算能腾出手了。只见其左手一抬，指向了被无人机环绕于中央的林剑霜。死亡之。顿时道道黑色雷霆从指尖迸发而出，带着割裂空间的气势朝林剑霜袭去。轰！随着一颗黑色球体剧烈膨胀，空中的无人机尽数化为粉尘，林剑霜所置身的地面也出现了一个切口平整的空洞，渣都不剩了。幽袍猴王嗤笑一声，对这样的结果很是满意。死亡之指能创造出伤害力最强的湮灭魔珠，被魔珠笼罩的一切都会被击碎为粒子。在此技能之下，什么超速再生，什么铜皮铁骨，都是渣渣。正当幽袍猴王以为林剑霜已死之时，却觉得全身被一股杀意所笼罩，好似有什么东西在盯着自己一样。他不禁打了个哆嗦，抬眼望去，只见在滚滚烟尘中正淡淡金色光芒闪烁。糟了，还是让他下来了。3名猴王同时心中一凛，可在1秒过后，他们的脸上又露出了疑惑的神色。从气息上来看，这名援兵似乎很弱呀。刀煞猴王眉头一皱，以洞察术望去，人类，职业未转职，等级29级，血脉技能火球术迅捷步伐魔能潮汐升龙条。这是3位猴王面面相觑。29级未转职，峨眉山脉随便一猴崽子都比这要强啊！哈哈，还以为来了什么大人物，就这。刀煞猴王仰面大笑了起来，随后面色一凛，长刀横挥，3道青色烈焰顿时拔地而起，好似龙卷一般，烟尘中的身影一阵模糊，当即消失在了原地。速度还挺快。刀煞猴王微微皱眉，他虽能看清对方的身影，但心中却有了疑虑。不对，一个未转职的人类为什么有这么快的速度？生性谨慎的刀煞猴王并没有亲身向前，而是招呼妖猴一拥而上，局势不太乐观啊。混乱的战场上，张川一边扛着林剑霜飞速奔跑，一边对其施展治疗术。此前他本想用传送离开峨眉山脉，但有种预感告诉他，如果自己一走了之，可能会为此后悔。最终还是在选择传送点时手抖了一下。不过现在他已经有点后悔了。3头猴王，上千头妖猴，这地方怎么看也不像是自己该来了吧？不过来都来了，只能走一步算一步了。至少刚刚是把林剑霜给救了下来。不过2人最终能不能活下去，还得看造化。迅捷步伐，收割鬼步，踏空步，各种技能齐齐用上。张川如一道黑色闪电般左突右闪，他的敏捷属性本就已经超标，再加上侠客型套装的50%移速加成，哪怕是3转妖猴都无法跟上其速度，就更别说那些2转杂兵了。仅是几次折返闪烁，张川便挣脱了包围，将一阵阵剧烈的爆炸留在了身后。战鹰召唤，鹰啼响起，奥尔良随雷霆出现。张川扛着林剑霜一个翻身上，朝前方的堡垒急冲而去。2个人的重量对战鹰来说虽是超载，但短距离的冲刺还是能够做到的。而摆在张川面前的还有一群铺天盖地的风行妖猴。轰轰轰！张川抬手便是扫出了一串火球，犹如近防炮一般。可是，在一阵连续的爆炸之后，风行妖猴却毫发无损地从火焰中飞出，没有受到一点伤害。怎么回事？就在张川脸色惊诧之时，一架架无人机疾驰而来，朝风行妖猴射出了密集的子弹，这才将其驱散开来。借此机会，张川赶忙让战鹰加速，在空中化成了一道雷霆之光，直直地冲进了要塞之中。落至城墙上后，张川立刻将林剑霜放平在地，双手交叉施展起治疗术来。此时的林剑霜已经醒转，气若游丝地望着张川，喃喃道：“你傻吗？来干什么？来都来了。”张川叹了口气，全神贯注地维持着治疗术。林剑霜的伤势太严重了，全身内脏均已破损，此时能说话都是治疗术在蓄着一口气。只要停下施法，他的伤情还会进一步恶化。这时，身后一阵阵脚步声响起，张川转头望去，只见一个高瘦男子正朝这边跑来，在他身后还跟着2名手持法杖的祭司，竟然是他。此刻，邵文光的内心是崩溃的，搞了半天，传送过来的只是个无职散人。张川，张三爷的大名，邵文光自然是熟悉的很。此人曾在东关岭一战封神，算是红遍的大江南北。可是这里不是东关岭，是峨眉山脉啊！在这里，他和一个普通人就没有区别，还以为有战神降临，
结果还真是战神。绝望、失落等情绪在心中翻涌，邵文光感觉自己快要绷不住了。不过作为要塞的指挥官，他还是强装镇定，来到了张川面前。你好，张川，我是峨眉山脉2644要塞指挥官邵文光。治疗的事情就先交给祭祀吧，你尽快离开这里，要塞被攻陷只是时间问题了。邵文光朝张川敬了个军礼，低声说道。听到此话，张川猛地一颤，这话的意思是让自己一个人走，到头来林剑霜还得死，那他来干嘛的？张川起身问道。上峰就坚持不到元军道吗？邵文光点了点头，很难，这群妖猴受到了4元阵的加持，烽火雷电等法术对他们不起效果。你还不是军人，没有必要死在这里。难怪。张川回想起了风行妖猴硬抗火球的一幕，光然大悟。他的火球术虽有烈阳伤害，但依旧是属于火属性大类之下，魔法免疫，还有这么变态的技能。他望向了要塞之下，只见数千妖猴已经冲至了近前，而在他们的身后还有着不少职业者的尸体。该死的猴子！张川暗骂一声，心中焦虑了起来。自己一走了之倒是简单，妖猴的目标是要塞，是乐山镇，又不是自己。但真要这么做了的话，难保以后不会后悔。正想到这，只听一阵巨响，要塞的一面城墙已经轰然坍塌，上百妖猴已顺着缺口杀了进来，任凭机关炮塔嘶吼，都无法拦住他们前进的脚步。而更加可怕的是，那3位猴王也已冲了进来。空中的风行妖猴一时围绕着要塞盘旋，射出了一道又一道的锋刃，顿时整座要塞都陷入了混乱之中。机甲召唤！一旁的邵文光当即喝道。轰！巨大的引擎声于上方响起。张川抬头望去，只见要塞顶部的穹顶已徐徐打开，一台10米之高的人形机甲从中飞出，犹如天神下凡。没办法了，你自己找机会吧。情况紧急，邵文光只对张川交代了一句，便一个纵跃而上，钻入了人形机甲的舱门之中。只听一阵阵机械之音响起，人形机甲立刻进入了红温状态，从背部抽出了一柄巨大的炼巨长刀。这一幕看得张川是目瞪口呆，机械师也太帅了吧！开机甲那不是男人的浪漫吗？不过现在可不是欣赏机甲的时候。此刻要塞内残余的士兵们已经和魔物战斗到了一起，就连不擅长近战的弓箭手们也拔出了断刃，与妖猴们开始白刃战。飞扬的血雾与嘶吼声点燃了张川的战意，他扫视战场，目光锁定在了一头身着幽紫色法袍的猴王身上。法师即便是等级高，也改变不了脆皮的事实。狼牙匕首随一道蓝光出现，张川双目圆睁。在升到29级后，他的基础属性达到了700之多，不算装备的话，他的总属性不会比灵剑霜差。他能杀死一头70级的猴王，自己又何尝不能试试？想到这，张川直接开启了人皇血脉。轰！血脉一开，罡风骤起，一股不同于魔力的气息喷涌而出，就连空中的乌云都开始剧烈翻腾了起来。肆虐的风行妖猴也是本能的四散而开，好似感知到了什么恐怖的事物一般。这是什么？如此古老的气息！3位猴王同时循着气息望去，皆是神色骇然。只见黑衣黑袍的张川正立于罡风之中，仿若是神明附体，其身上所散发出来的威压，竟让3位猴王感觉到喘不过气来。不好！峨眉山脉的某山洞中，盘坐于石台上的猴王老祖猛然睁眼，已步入4转的他竟全身颤抖了起来。侍于身旁的猴王见此赶忙问道：老祖，发生什么事情了？猴王老祖深吸口气说道：我感受到了一缕位格极高的气息，峨眉山脉中进来了一个巅峰强者。巅峰强者！猴王猛地一怔，望向了洞外，喃喃道：他是敌是友？我们今天的行动怎么办？传音让刀煞他们回来吧。猴王老祖摇了摇头说道：在没有摸清楚此人的底细之前，不宜轻举妄动。2644要塞，张川只感觉全身力量暴涨了起来，同时一声声提示也在耳畔响起。技能地灵开启，4项属性各提升100%，你的力量增加了311点，你的敏捷增加了311点，你的体质增加了311点，你的精神增加了370点。巨大的增幅之下，张川不禁仰天长啸了起来。此时的他总属性已经超过了2500点，这样的夸张面板，就算是80级的3转职业者也无法拥有。而开启地灵后，张川提升的还不仅仅是属性，被动属性孤高触发。当前战场等级最高敌人为86级，与你等级相差57级，你获得100%暴击几率，一出修正，你获得190%暴击伤害。在重重增幅之下，张川的实力已脱离了等级桎梏。他猛然望向前方不远处的幽袍猴王，眼中迸发出道道寒芒。100%的暴击几率，190%的暴击伤害，笑之刃提供30%增伤，被刺增加30%暴击伤害，要害打击提供300%的伤害结算，再加上2位一体的敏捷翻倍，秒杀这头法师猴王不成问题。比去格一番计算之后，张川诡异一笑，收割鬼步开启，他的身形已经化作了一缕捉摸不透鬼影，穿梭于众妖猴之间。噗噗噗，鬼影所过之处皆是猴头飞起，血柱喷涌。幽袍猴王看到这一幕后，吓得连连挥舞法杖，释放出了道道黑色闪电，想要以此拦下拿到鬼影。然而那鬼影却是在一阵眼花缭乱的飞舞后，突然失去了踪迹。死！借助迅捷步伐隐身效果，张川终于摸到了幽袍猴王的身后，随后振臂一挥，以狼牙猛切其后颈。刺！狼牙匕首如切奶酪般破开了护盾，锋锐的白刃即将掠过幽袍猴王的后颈。而在这时，刀煞猴王动了，一道青色烈焰凌空斩下，正中幽袍猴王身后的张川。轰！青色烈焰四散而开，
张川的身影在其中直接化为灰飞。刀煞猴王见此，长舒了口气，差一点，幽袍就被这个29级的人类斩杀了。到底是怎么回事？他为什么突然变得这么强了？速度、力量在一瞬间提升，其伤害能力竟足以秒杀80级的猴王，这太恐怖了。回想起刚才的一瞬，刀煞猴王仍旧有些心悸。好在危机解除了，29级的职业者，他一刀就给化为了飞灰。就在这时，刀煞猴王的耳边也响起一道传音：刀煞，老祖让你们撤退。撤退！刀煞猴王猛地一愣，这都已经要攻破要塞了，为什么在这时下令撤退？正当他疑惑之时，传音再次响起：老祖认为有巅峰强者降临峨眉山脉，不要犹豫，不要质疑，立即撤退。听到这话，刀煞猴王暗自点头。他虽有些可惜，但还不至于违背老祖的命令。连他老人家都无法把持的局面，自己就更没有必要坚持了。想到这，刀煞猴王抬头喊道：幽袍、牙狂，老祖有令。不，刀煞猴王的话还没有说完，便看到了可怕的一幕。只见幽袍猴王正呆立在原地，而他的头颅却已经滚落在了地上，正睁着惊恐的双眼看着自己。这是怎么回事？那个人类不是已经灰飞烟灭了吗？那是谁杀了幽袍？为什么仅仅是一眨眼的功夫就……刀煞猴王只感觉全身像过了电一般，喉毛直立，头皮发麻。就在他目眦欲裂之时，凶手却已经摸到了他的身后。没错，击杀幽袍猴王的还是张川。刀煞猴王刚刚所击中的只不过是影子分身罢了，说来也是碰上了死耗子。张川并没有提前感知到刀煞猴王的气息，他仅仅是下意识地操作了一下。在林剑霜的教导下，他已经会习惯性的骗技能了。你以为他会直取目标，他偏偏先去声东击西；你以为他会从背后突袭，他却用引流分身前后夹击。事实证明，这1个月的努力没白费。在击杀完幽袍猴王后，张川立刻隐匿了气息，寻找下一目标。此时，邵文光已驾驶机甲与牙狂猴王激战在了一起，唯一落单的就是这刀煞猴王了。不过，剑猴到底是什么职业？明明是拿大刀的，速度却奇快无比，而且从刚才他与职业者的战斗中来看，似乎还有着极强的防御力。由于等级相差太大，张川的洞察术对刀煞猴王完全没用，而要守住要塞，这家伙又是一个不得不攻破的点。无奈之下，他只得踏起收割鬼步，先做试探性攻击。狼牙再次割破空气，朝着呆若木鸡的刀煞猴王斩去。枪！白色圆弧掠过刀煞猴王的脖颈，绽放出了阵阵火花。张川只觉右臂一麻，差点连匕首都没有握住。这么强的防御力，此次刺杀相比击杀幽袍猴王的那一击，伤害仅仅是少了笑之刃的加成，同样是出其不意，也同样的要害打击。然而结果却是没破防。张川一击失手，急忙飞速后退。而此时刀煞猴王也反应了过来，受死！愤怒至极的刀煞猴王挥舞长刀而来，是要先杀了这个人类，再行撤退。面对80级的首领级魔物，张川也不敢正面作战。也许自己的属性并不比对方差，但只要无法触发属性碾压，自己就会遭到等级碾压。想到这，张川当即召唤出了森之悲歌，反正也破不了对方防御，不如就试一试怨灵冲击这种精神类攻击，说不定会有奇效。3连矢，当当当，3发剑矢连出，在铜皮铁骨上绽放出了3道火花。刀煞猴王仅仅是后退了一小步，而后又直朝张川杀来，怨灵冲击也没有效果。张川猛地一怔，当即开启迅捷步伐跑路。这猴王一定有问题，不光速度快，防御高，精神属性还高。难道他和我一样也是6边形？战士，力量决定伤害，敏捷影响速度，体质强化防御。从刀煞猴王的战斗表现来看，他的4项属性都很高。怨灵冲击没用的话，蛊惑之眼也不会有效果，只能先放弃这个目标了。张川一边分析，一边后撤，而刀煞猴王也在其后紧追不舍。他的大刀疯狂挥舞，展出了一道道青色的烈焰。突然，张川感觉到了一阵剧烈的疼痛，好像5脏6腑都燃烧了起来。糟了，有火毒属性！张川心中一凛，火毒是极其稀少的属性伤害，拥有毒素的特质与火焰的杀伤力，能直接伤及肺腑。一旦中毒，甚至没有药物可解，只能依靠抗性抵御或让祭祀用魔法驱散。若非有元素掌控之戒的抗性加成，他这时候已经是痛苦倒地了。火焰灼烧的痛感让张川有些发懵，速度也慢了下来。而就是这么一顿，让他被刀煞猴王追上了。死！刀煞猴王怒吼出声，长刀猛劈而下。时空间回溯，张川低声暗道，身形立刻消失在了原地，出现在了8秒前的位置，同时身上的火毒也被解除。攻击再次落空，刀煞猴王发出了愤怒的长啸，双目怨毒的凝望了过来。顿时，一股发自灵魂深处恐惧感汹涌而出，张川的身体禁不住的颤抖了起来。是威慑类技能。张川深吸一口气，大感不妙。威慑类技能是最吃等级差的，等级差距越大，效果越强。张川不用打开面板就已猜到，自己的各项属性已经大幅度下降了。好！刀煞猴王嘶吼袭来，手中那拖着青色烈焰的长刀似乎舞成了一头毒龙卷而来。与此同时，一台10米之高人形机甲从天而降，挡在张川身前。而在人形机甲的左手上还握着一颗猴子的头颅，正是那牙狂猴王的。张川猛地一愣，就在他与刀煞猴王纠缠之时，邵文光竟然已经斩杀了一头猴王。机械是这么强的吗？正当张川惊诧之时，只听一个机械音响起，竟然能拖住他这么久，不愧是东关岭战神。剩下的就交给我吧。刀煞猴王看到同伴的头颅后，整个身体都颤抖了起来，愤怒、悲伤、悔恨，
各色神色在其眼中快速闪烁。张川还是第一次从魔物身上看到如此之多的情绪。不等他感慨，10米之高的人形机甲便与刀煞猴王厮杀在了一起，链锯长刀轰鸣，青色烈焰汹涌。在疯狂的战役下，双方直接站桩输出。你给我一刀，我还你一句。一时间，机甲的零件四处散落，刀煞猴王的身上也冒出了阵阵火星。两头巨兽放弃了所有战斗技巧，以命相搏。人形机甲一边挥舞链锯，一边以火炮近距离轰击。这种不要命的打法看上去过瘾，但也给自身带来了极大的战损。在一声剧烈的爆炸声后，人形机甲的一只左手直接被炸飞，而刀煞猴王却仅仅是长刀脱手。不过，邵文光并未因此进入劣势，他操纵机甲猛地向前推进，一脚踩在了其腹部之上，而后用轰鸣的链锯死死抵住了猴王的胸口。剧烈的火星绽放而出，其中夹杂着阵阵血肉。在链锯的连续切割下，那铜皮铁骨的防御终于被破开了。刀煞猴王发出了凄厉的嘶吼声，在死亡的威胁中，他以全身之力猛伸出双手，刺入了人形机甲的胸甲之中，而后双臂发力，竟硬生生将高大的机甲撕成了两半。轰轰轰！破损的机甲上绽放出了一连串的爆炸，彻底报废。其中的邵文光则是生死未卜。吼吼吼！半躺在地上的刀煞猴王仰天长啸，此时的他已经不在乎老祖的命令了。哥撒出来，死了2个，不手刃仇敌，自己还有脸回去吗？这座要塞的所有人都要死！刀煞猴王已被愤怒迷了心眼，竟全然没有发现在其上空的刺客。在邵文光与刀煞猴王交战之时，张川也从未放弃过寻找机会。人皇血脉的持续时间还未过去，时空间回溯也刷新了大部分技能。此时，猴王的防御已被破开，他的胸口正有一个骇人的血洞，从中望去，已经能看到跳动的心脏了。不过，那血洞也在快速愈合，似乎是有白骨生肉的再生类技能。见此，张川只知道自己不能再拖了。砰砰砰，3段踏空步弹跳而起，他来到猴王上方。随后，第4段踏空步俯冲而下，直取那颗跳动的心脏而去。刀煞猴王见此，怒极反笑，大喝道：“还敢正面攻击？来得好！”他再次双手前伸，想要一把抓住袭来的张川，将其和那人形机甲一样撕成两半。就在张川要被猴王抓住之时，他的身影却突然消失。刀煞猴王猛地一愣，侧目寻找其踪迹。然而，一阵剧痛正从胸口传来，低头一看，张川正半跪在自己的胸口，其手中的匕首已然钉在了那外露的心脏之上。怎么回事？这怎么可能呢？他为什么能突然靠近我？刀煞猴王一阵眩晕，满脸惊诧，而张川却是残忍一笑，又连朝他的心脏猛刺而去。1刀、2刀、3刀、10刀，秉承着趁你伤要你命的原则，张川直接将那颗心脏搅成了豆腐状，任其有再生类技能也无法恢复过来。刀刀暴击，刀刀要害，刀刀300%伤害结算。重创之下，刀煞猴王终于在抽搐中结束的一生。自此，3名猴王全部陨落。然而，张川却没有得到战斗结束的提示。在要塞之中，还有数百只妖猴肆虐。在目睹了首领死亡之后，他们虽变得慌乱狂躁了起来，但却没有丝毫撤退的意思。2644号要塞的危机仍未解除，不过剩下的事情也不用张川出手了。此时，东北方向的天空之上已经出现了数百飞行类契约兽。张川猜测，那应该是援军来了。与此同时，在一座昏暗的大殿之内，一名鹤发老者与中年男子对向而坐，久久不语。突然，案台上的轮盘莫名转动了起来。老者低眉一看，喜笑颜开道：“凶卦已转吉，上峰可以安心了。”中年男子微微一愣，眼中闪过一丝惊诧与疑惑，而后很快便淡定了下来，朝老者作揖道：“谢天师的劝导。”“不用谢我。”被称作天师的老者摇了摇头：“此乃天命所指，你要相信我，相信推背图。”是弟子有些着急了。中年男子点了点头，他是龙域第8军统帅，代号龙王，也是魔神计划的执行人、使徒之一。就在不久前，龙王得到了张川被峨眉妖猴围困的情报，正欲让龙牙小队出手解救，却遭到了天师的阻拦。不介入，不干涉，不引导，是老天师针对魔神任务提出的核心准则。老天师拨弄着案台上的挂盘，淡淡说道：“我能理解你们对国运的看重，但是要记住，推背图已呈现出了对龙域有利的走向。此时若是强行介入，就会打破推背图的预言，从而将事件引到一条不可预见的轨道上发展。到那时，我们就分不清玄帝是敌还是友了。”不过，老天师顿了顿，继续说道：“人皇气息太过于扎眼，很容易让外界盯上。我觉得还是可以做出适当的引导。”龙王再次颔首，谢天师提点，弟子明白。说罢，他便拿出了电话，在拨通号码后，沉声说道：“我是龙王，峨眉山脉危机已解除，此次事件暂拟绝密，尽快对峨眉山脉进行封锁。2644要塞战斗已经结束，东部要塞与北部要塞的援兵几乎是同时到来，在2名3转职业者的带领下，600名士兵以风卷残云之势解决的所有妖猴，就连天上的风行妖猴也没有放过一头。当最后一头风行妖猴落下之时，张川的耳畔终于响起了一阵提示音：“恭喜，你击退了一次魔物入侵，击杀首领级魔物2头，击杀首领魔物若干。由于多人参战，本次战斗评价为 B 级，累计获得45万点经验值。魔物材料已加入背包，获得稀有材料猴王之脑，获得 A 级技能暗影复苏，获得 A 级道具4象印。”战斗结束后，一连串的提示在耳边响起，张川长舒口气，整个人都放松了下来。
他一屁股坐在了刀煞猴王的尸体旁，举目望向了已成废墟的要塞。映入眼帘的是遍地的尸骸，有妖猴的，也有人类的。那些支援而来的士兵们也正在废墟瓦砾中翻找着幸存者，然而他们却个个面露悲伤之色，神情凝重。从他们的表情上可以看出，大部分的守军都牺牲了。这就是正面战场吗？张川的嘴角有些抽搐，这惨烈的景象仿佛将他带回了前世，一股悲怆感油然而生。这还仅仅是一场局部战斗，大规模的战场恐怕比这凶险10倍不止。张川心中暗道，表情也有些阴郁起来。这场战斗下来，他虽然获得数十万点经验，但心里却完全开心不起来。战场和秘境真就是两个世界。高等级的秘境虽然凶险，但至少有迹可循，只要不触发随机事件，其中的魔物、机关都是可以预先防范的。只要前期工作做得好，就能大大降低危险。就算不幸陷入绝境，也能有机会用返回卷轴逃离。但战场不一样，面对高智商、懂谋略的魔物，不确定因素实在太多了。就比如突然出现的双 S 级技能4元阵法，这直接就废掉了要塞中所有的元素法师。若非如此，守军的伤亡也不至于会这么大。而最重要的一点，还是要塞之后就是人类城镇，一旦撤退，就会引发更严重的后果。想到这里，张川深吸了口气。这次历练终于让他看到这个世界的另一面，表面上看似和平，实则暗流汹涌。此时的乐山镇或许是安居乐业，一片祥和，但若没有要塞守军的顽强抵抗，半个小时后那里就会是一片人间炼狱。这个情况套在任何一座都是一样，一朝繁华，一夕沦丧的事情极有可能发生。被魔物环伺的世界，没有哪个地方是绝对安全的。在这里，实力才是硬通货，再多的资产和钱财都没有用。想到这，张川抬头望向了天空。此时乌云散尽，天光破云。回到联合学府的第二天，张川的身上好似还有股洗不尽的血腥味。峨眉山脉的这一次历练，是他穿越以来最惊心动魄的一次。平均30级以上的峨眉妖猴，80级以上的峨眉猴王，正面战场的惨烈的确刷新了他对这个世界的认知。不过收获也是极其丰富的，45万经验值让他连升3级。在人皇血脉的加持下，光是自由属性点就到手了120点。除此之外，他还获得一个 A 级技能，一件 A 级道具。A 级传承技能暗影复苏，你可以从死者尸体上汇聚其负面情绪，召唤影子士兵。影子士兵持续10分钟，拥有死者生前的全部能力，最多召唤单位10，等级不超过自身5级，冷却时间12小时。A 级道具4象印，使用此道具后，各项属性值等于最高属性值，持续时间30秒，使用次数3。看到道具4象印后，张川才明白了那刀煞猴王为什么没有弱点。感情他每项属性都是最高值，这道具对于加点极端的职业者来说算得上神器了，但对于张川来说却没什么大用。他的单项属性及其平均相差不会超过10%，比去哥。不过这道具应该能上拍卖，明天找艾希瓦亚估个价吧。猴王之脑是转职祭品，我也用不上，正好一起出掉。张川一边想着，打开了属性界面。等级32级102，力量231，敏捷231，体质231，精神230。基础属性不含装备与天赋等加成，算上装备，各项属性都往400去了。这样的面板，大试炼还不是闭着眼睛打？看到暴涨的属性值，张川的心情总算是好了一点。系统的主线任务算是稳了。此时的自己连80级猴王都能秒杀，还用去担心那些40级不到的学生们吗？都说战场上出强者，此话的确不假。这一趟走下来，张川已高出了其他人一个维度，联合学府这座庙都显得是有些小了。不过又有几人能从战场上平安归来呢？这次若非自己圣母一把，连灵剑霜都得香消玉殒，就更别说资质一般的学生。只能说收益越高，风险越大。然而在这魔物环伺的世界，上不上战场可不是由个人决定的。一旦出现魔物大规模入侵，所有职业者都要应征入伍，若是实力不济，那真是生死有命，富贵在天了。而张川也有预感，这种和平的日子并不会持续太久，回归平淡的学府生活。下课路上，张川独自走在主干道上，迎面走来的学生看见他后都会下意识地低下头。这不是张川吗？他怎么回事？好重的煞气。是啊，听说他和林剑霜去战场历练了将近2个月，回来就这样了。我去，战场真的能改变一个人的气场吗？他莫不是杀了人？与张川擦肩而过后，学生们都不禁议论了起来。他们都是职业者，要比普通人敏锐得多，只要不是封闭了五感，都能从张川身上感知到一股令人生寒的气息。这种感觉就像刚刚走过去的不是一个人，而是一头首领级魔物。尤其是张川那不经意扫过的视线，都令人感到莫名的畏惧，不敢与之对视。哎，我也想低调啊。同学们对自己的态度都被张川看在了眼里，对此他也感到疑惑，自己走的从来就不是霸道总裁的人设，怎么就突然自带王八之气了呢？在王八之气下，同学们都下意识远离张川，这种感觉让他很不自在。刚刚在阶梯教室上课时，有些人宁愿站着也不愿坐在自己旁边，连老师看向自己的眼神都有些不自然。再这么下去，我会不会遭遇校园霸凌啊？张川有些担心的想着，尽量摆出了一副温和的笑脸。然而这一笑却让路过的同学更加心悸了。前方的几个女生看了更是选择了绕路，连与张川擦肩而过的勇气都没有。完了，我也丧失择偶权了，到底是怎么了啊？正当张川有些哭笑不得时，耳旁响起了一道鸣笛声，转头望去，
竟是黎路遥开车来到自己身边。只见他有些妩媚的朝自己勾了勾手指，说道：“帅哥，上车。”在张川上车后，黎路遥立刻感觉到了股无形的压力，他猛地侧头望向对方，当看到其侧脸后，握着方向盘的手都有些颤抖了。那本就棱角分明的英俊面庞上，竟多了份冷峻威严气质，乍眼看去，就像是在仰望一座雪山一般，使人心中不禁升起了一种想要臣服的冲动。仿佛坐在自己旁边的不是什么学生，而是一位独断万古、执掌天下的帝王。咋了姐？怎么不动呢？张川望向了他，黎路遥张了张口，看着对方那深邃的眼眸，只觉得自己渺小的像一粒沙子，心中一股对强者的依恋感油然而生，不由得想要为其鞍前马后，永世臣服。不对劲，这家伙身上一定是出问题了。一瞬间，黎路遥冷静了下来，他强装淡定，缓缓踩下了油门。联合学府内虽设有不少机动车道，但能在其中开车的也只有老师而已。黎路遥带着张川在学府中兜着圈子，完全忘记了自己请客吃饭的初衷。此时的他正一边感受着那股威压，一边分析着可能的原因。在黎路遥眼中，张川虽有些贫嘴，但性格却十分随和。这股气势肯定不是他主动释放出来的，而威慑类、魅惑类的技能只会对等级低于自己的人起效果。黎路遥是3转职业者，自然不吃张川的威慑或魅惑，唯一有可能的就是这股气势是来自血脉。如此的话，一切也就能说得通了。而以玄帝血脉的位格，能产生这种威压也很正常。这应该是血脉还不稳定，力量溢出的表现。想到这，黎路遥有些心慌了。如果再不稳固血脉的话，可能会有不小的麻烦。不光是无意识的释放威压这么简单，血脉觉醒之初会不断冲刷职业者的心性，如果不用药剂稳固，则会出现被彻底同化的可能。到那时，张川就不是张川了。不过，张川觉醒血脉是龙域官方引导的，他们不可能不知道这一点。但是上峰对此却没有做出任何提示，好似有意跳过巩固血脉的这一环节。难道说，上峰是想让张川彻底变成所谓的玄帝？魔神计划不会是要打造魔神吧？黎路遥深吸了一口气，握着方向盘的手都有些颤抖了。原则上来说，他不应该对张川做出任何引导。可是，如果张川变成玄帝、魔神了，那他还是张川吗？如果不是呢？黎路遥瞟了一眼身旁的张川，眼波流动。他对这个弟弟一直很有好感，这不仅仅是因为任务而已，而是这家伙长得帅，实力强，性格好。那个女人不喜欢这种臭弟弟啊！去他的魔神计划。想到这，黎路遥觉得有必要引导一下了。他深吸一口气，说道：“还没恭喜你觉醒了血脉呢。”哎，张川微微一愣：“姐，你这反射弧有点长啊！这都1个半月前的事情了。”黎路遥翻了翻白眼，继续说道：“觉醒血脉后，还是要服用辅助药剂来巩固，否则会无法掌握其力量。比如说，现在的状态就是血脉之力外溢。”说这话时，路遥有些忐忑，他已经违反了魔神计划的原则，也不知道这举动会对计划造成什么样的影响。不过，就算自己不说，3位院长也会提起，他只是想让张川早点意识到这一点罢了。而且，这只不过是老师与学生之间的正常交流，关于计划之内的事情，他可是一个字都没提。原来如此。听到黎路遥的话后，张川恍然大悟。在觉醒人皇血脉的第一天，他也有过类似散发王八之气的感觉，但很快就消失了。等到再出现的时候，就是在第一次使用血脉力量之后，而且这种王八之气一天比一天强烈。刚回学府时都没有对其他人造成明显的影响，上了5、6天的课后，就已经发展到了生人勿近的程度。此前燕修还问过这件事情，但他不知道自己已经觉醒了血脉，就没有往这方面去想。现在听黎路遥提示，的确就是这么回事。怪不得大家看到我就躲，还真是帝王之气的外溢啊！而且奇怪的点还不止这里，这股王八之气不光让张川周围的人感到心悸，就连他自己也被笼罩在了一片阴影之中。在从峨眉山脉归来后，张川就总是会陷入一种莫名其妙的心悸之中，仿佛是有什么东西在背后盯着自己一样。这种感觉曾一度让张川怀疑自己是不是杀的魔物太多，导致撞邪了。可翻找各大论坛，均没有发现过类似的情况。但是有一篇讲到血脉位格的帖子却引起了张川的注意。帖子内容十分冗长，且描述了一些令人不明觉厉的东西，比如如果觉醒血脉的位格过高，就会引发未知存在的关注。在星纪元中，与神域有关的事物都被具象化了，天赋有等级，装备有品质，人也被升级进度分为了3、6、9等，孰强孰弱，打开神域界面一眼便知。然而还有一种被公认未存在却没有被具象化的度量衡，那就是位格。例如张川的森之悲歌，虽是绿品，但词条效果却极其强大，在市场的叫价甚至能达到普通蓝品装备的3倍。其原因就是它的位格比普通的弓箭要高，这是一种形而上学的度量衡，只能体验才能感觉到高低之分。而张川的人皇血脉，无论是从名字上还是能力上来看，都远非普通血脉能比。使用过后，更是能够体会到其至高的位格。在张川所看到的那篇帖子中，就详细讲述了觉醒高位格血脉可能带来的后果。高位格的血脉通常具有极高的天赋与强度，这一点是毋庸置疑的。但如果过于强大，就会遭到未知力量的反噬。发帖人详细了自己朋友的故事，看得张川是毛骨悚然。该朋友所觉醒的血脉为血族大军，这是一种凌驾于所有血族之上的血脉，被誉为纯血贵族，无论是属性加持还是能力，都远非同类可比。然而这位朋友在觉醒血脉后，却时常出现幻觉，甚至偶尔会进入失控状态，哪怕是服用巩固药剂长达3年，都无法彻底的掌握自身的血脉之力。最后
这位朋友陷入了彻底的疯狂，在临死前，他一直呼喊着2个名字：始祖莉莉丝，死神阿努比斯。看完这篇帖子后，张川就觉得有些背脊发凉。莉莉丝是谁？他不认识，但阿努比斯他可是见过的呀。如果这篇帖子讲述的事情是真实的，那就证明阿努比斯绝不是个简单的 boss， 他是能影响到现实世界的神明，具有人类无法想象的力量。而那个在背后注视自己的存在，会不会也是类似阿努比斯这样的神明？这个猜想让张川几个晚上都没有睡好。自己到底是因为人皇血脉而被注视，还是因为阿努比斯的那个魔神任务？翻遍了能搜索的所有资料，张川均没有发现阿努比斯或者魔神之类的字眼。无奈之下，他只能投入到大试炼的准备中，希望在完成魔神任务后能得到线索。而黎路遥提到的血脉力量外泄，倒是给了张川一点灵感。他不禁猜想，会不会就是因为自己无法控制住血脉，导致力量外泄，才引来未知存在的注视？毕竟这种感觉和王八之气是同时出现的，很难说两者之间没有联系。而且张川已经清楚黎路遥是龙域官方的接头人，他突然在这时候出现，又和自己说这么了一番话，那大概率是在提醒自己了。张川望向黎路遥，笑着说道：不愧是我姐，一语道破天机。别扯淡，这都是书本上的东西。黎路遥有些尴尬的笑了笑，回去用药剂巩固一下，在完全掌握血脉之前，最好不要再使用了。哎，还是没赶上啊。张川叹了口气，自己的目标就是在大试炼前夕开启血脉，现在血脉是开启了，却没有完全掌握，而距离大试炼开始也仅剩下了1周，在这么短的时间内肯定巩固不了血脉。见张川一脸遗憾的样子，黎路遥不禁笑道：区区一个大试炼，还用得着开启血脉吗？峨眉山脉的事情虽被列为了绝密，但身为魔神计划一员的他，还是知晓内情的。斩杀2头猴王，妖猴若干，这战绩就算是放在军队中，也是令人敬仰的存在。大试炼中那些40级不到的学生，根本不可能是张川的对手。联合学府这次必定要进入大试炼的决赛圈了。想到这，黎路遥心情愈发的晴朗起来，对张川说道：晚上想吃什么？姐请客。东海城某酒店雅间内，东海、联合、北燕、江南4大学府的天骄们正齐聚一桌，商议着大试炼中的联盟事宜。其中一袭白衣的苏晨星举杯说道：各位，感谢你们不远千里来到东海，我苏某以茶代酒，敬各位一杯。一个面容凶悍的壮汉听到此话，颇有不屑的笑道：要说气质这块，还是你们南方人拿捏得到位。啧，以茶代酒，跟我们这帮老粗就是不一样啊。这话表面恭维，但话里带刺，意味明显。这时，一个穿着大号旗袍的肥胖女生咯咯笑道：王德彪，都说你们北方人直爽，怎么还拐弯抹角骂人呢？苏哥哥这气质怎么了？超凡脱俗，剑仙风范，那不比你养眼？养眼是养眼。王德彪嘿嘿笑道：就不知道好不好养，你也没少在他身上花钱吧？玲珑美女。苏晨星听到这话，顿时面露不悦之色。站在其身后的乾隆小队也对王德彪怒目而视起来。眼见着包厢里的氛围越来越紧张，上座的一名青年不耐烦地敲了敲桌子：我们是来商量结盟的，要吵出去吵完了再进来。青年一发话，包厢里顿时没了声音，其威势可见一斑。此人便是东海学府的天骄之一柳传义，同时也是东海最大职业者工会的继承人。这次的大试炼，他也会参与其中。沉默了片刻，北燕学府的王德彪又开口了：结盟有啥好商量的？按以前的走呗，一起进决赛圈，然后各凭本事拿第一，最次也是个第3名。只不过王德发说到这，再次望向苏晨星，问道：这次怎么多了联合学府的人？柳传义眉头一皱，耐着性子解释道：这次和以前不一样，这一届联合学府的实力很强，如果不结盟，我们就多了个无法处理的强大对手。谁啊？不会是他吧？王德彪指着苏晨星问道。柳传义看了眼苏晨星，示意让他开口。苏晨星点了点头，笑道：王兄你说笑了，柳公子说的是联合学府1年级的张川。张川？王德彪微微一愣，这人我倒是知道，他不是才刚进学府吗？等级已经达到了进入大试炼的标准。是的。苏晨星点了点头，他不光在短时间内升到了24级，更击败了我乾隆小队的队员。现在他又从战场历练归来，其实力恐怕又增长了不少。所以呢，我们要和联合学府结盟。王德彪两手一摊：不，我们要针对张川。柳传义侧头说道：否则我们其中一家就会被踢出3甲之外，懂了吗？针对张川？联合学府的做局针对自己人，你们可真够团结啊。说说看吧，你们是什么想法？王德彪嘴角一歪，笑容愈发的戏谑。面对嘲讽，苏晨星面不改色，微笑道：联合学府是多国联办，情况要复杂许多，各国天骄都是为自己而战，并不会考虑学府的集体荣誉。而在大试炼中针对张川，也是各国天骄的共同意愿，我只是代表他们来将此意传达给各位。如果3位能够发动东海、江南、北燕3座学府的力量，提前将张川淘汰，多国天骄将会向大家支付一大笔酬劳，其中包括忍者、降尸等隐藏职业的转职方式，以及各种传承技能。啧，这家伙让外国人眼红成了这样。王德彪往椅背上一靠，朝上坐的柳传义问道。柳传义点了点头，他在24级的时候就击败了35级的2转职业者，而据现在的情报看，他的等级很可能到了27级以上。按这个速度成长下去，联合学府恐怕要洗牌了。说到这，苏晨星也接话道：英府、大汉等国天骄都不愿被洗牌，所以他们想要借大试炼打压张川，以保证学府排行榜不会出现天翻地覆的变化。原来如此，听罢，
王德彪对一旁的楚玲珑问道：“玲珑美女，你怎么看？”楚玲珑那被挤成一条缝的眼中闪烁出了金光，答道：“我觉得可以啊，本来对我们就是个威胁，淘汰他还能获得一波资源，多好的买卖啊！”行吧。王德彪耸了耸肩，拿起酒杯说道：“各位，我提一杯，这一届的大试炼，北燕学府退出联盟，不奉陪了。”听到这话，包厢内的人皆是猛地一愣。楚玲珑刚要起身发作，却被柳传义抬手拦住，冷声问道：“王兄，你这是为何？大试炼结盟不是我们3座学府的传统吗？”结盟是传统没错。王德彪将酒杯中的酒一饮而尽，说道：“但北燕学府还有另一个传统，那就是不当龙奸。”听到此话，江南学府的楚玲珑一拍桌子，怒道：“王德彪，你说谁是龙奸？”王德彪两手一摊，收外国人的好处去针对龙域人，这难道不是龙奸？随后他指着苏晨星说道：“软饭可以吃，但做外国人的狗，你就不配当龙域人。大试炼要遇到你，看我不把你的事打出来。”随后他又向柳传义抱拳道：“柳兄，咱们也算是有点交情，我劝你别给祖宗抹黑，这事儿我不参与，不介入，你们玩去吧，就当我没来过。”说罢，王德彪摔门而出，被留在包厢内的几人却皆是一脸阴沉。苏晨星瞥了眼包厢门，其清澈的眼眸中缓缓溢出了怨毒之色。联合学府的餐厅里，张川正与黎路遥对向而坐，两人一边用餐一边聊着大试炼的事情。这次大试炼的地点被选在了北燕郡的枯豪山脉，此地原名为黑龙山脉，与北方雄域接壤，与峨眉山脉一样，那是一个真实存在的秘境。10年前，枯豪山脉中涌出了大量魔物，朝雄域与龙域同时发起了入侵，在数以万计的职业者献出生命后，才将入侵的魔物击退。由于是同时遭到入侵，龙域与雄域也在场战争中缔结下了友谊，建立了紧密的合作关系。准备工作都做得差不多了吧？有考虑过组队吗？没有，不考虑。张川利落地答道。大试炼中并没有组队的规则，一个人进去也能触发神域的任务，相当于一个人就是一个团队。以的张川实力，对，有反而会成为拖累，而且他还有魔神任务在身，不方便和其他人一起行动。黎路遥沉默了半秒，开口道：“我对你的实力是完全有信心的，但是有一点我要提醒你，学府中有人开始预谋针对你了，在枯豪山脉一定要保持谨慎，最好不要相信任何人，龙域人也不要相信。”张川微微一愣，既然知道了谁在针对我，你为什么不直接把名单给我呢？我倒是想给你，但你验修师傅不同意，说是要借这个机会锻炼一下你。好吧，我谢谢师傅。张川直觉有些好笑，在24级的时候，3位师傅还为自己担心来着，现在实力强了，反而要给自己增加难度。不过无所谓了，也增加不了什么难度。这次大试炼实行的是选拔制，3年级、2年级都会有固定的参与名额。比去格等级最高不过39，最低可能就只有25、26级。对方想要针对自己，不出动几个师的兵力，根本没戏。我倒要看看是谁要针对我，借这次机会正好给联合学府洗个牌，那最好不过。提前祝贺你夺魁了。黎路遥举杯笑道。对了，还有个小任务给你，这次雄域的学府也会参加大试炼，要遇到他们的话，能避开就避开，最好不要发生冲突。为什么？他们很强吗？没有你强。那为什么要避开他们？我怕你下手太狠，影响两国友好。黎路遥喝了口红酒，笑得有些俏皮，但很快他又严肃了下来。我这是说真的，你不光要躲，还要保护一个雄域人。听罢，张川眉头一皱，保护雄域人？谁啊？黎路遥微微前倾，走到张川耳边说道：“雪王女叶卡捷琳。7天后，神域降下通知，东周学府巅峰赛正式开启。这是一场职业者的盛会，吸引了全世界的目光。这次大试炼共有3000名学生参与，绝大部分是来自东周的各国学府，其中有龙域、阴府、大汉、孔雀王朝以及东周南海等国家。唯一例外的是3支由雄域学府组成的队伍。雄域不是西周国家吗？怎么也来参加东周学府的巅峰赛？据说他们此行的主要目的是想悼念在枯豪山脉中牺牲的英雄，同时向西周释放与龙域交好的信息。有道理，好像西周也在排挤他们。男的魁梧英俊，女的倾国绝色，不愧是有血精灵之称的民族啊！你说今年的魁首会不会被他们拿去啊？这很难吧？他们总共只有15个人，估计刚进入山脉就要被围攻的。山脉入口前，各国学生们望着远处雄域人议论纷纷，也许是听到了大家的议论，一名银发女孩侧目看了过来，只见她微微颔首，对龙域学生们露出了笑容，以示友好。那如同精灵般绝美的容颜，瞬间让男生们把持不住了。4国以内，太漂亮了！这么漂亮的精灵妹子，怎么好意思围攻？谁围攻他们？就是与我武阳学府为敌！男生们纷纷表着决心，可把站在角落的张川给逗笑了。他们口中的精灵女孩，就是黎路遥想让自己保护的雪王女叶卡捷琳。此人等级为39级，拥有双 SS 级天赋，觉醒血脉为血精灵，拥有掌控冰雪的力量。除此之外，她还是雄域下一任女王的候选人，可谓是白富美中的天花板。就这样的人，他身边的队友会弱吗？他的对手会弱吗？你们这帮人真是拎不清状况啊！想到这，张川苦笑摇头。对于保护叶卡捷琳的差事，他是想拒绝的，不为别的，这差事实在是太麻烦了。大试炼就是各国展现新生代职业者战力的舞台，少年强则国家强。学生们在大试炼中获得的成绩，关系到国与国之间的相互博弈与威慑力度，其中的复杂性可不亚于一次战争。每一届的大试炼前中期，大部分学生都会自发地组成国家联盟，先解决来自外部的威胁。
等到后期决赛圈时，再各凭本事争个高下。据黎路遥提供的情报，英府和大汉已经派出了20余支队伍，针对叶卡捷琳，准备在3天内将其淘汰。直接原因很简单，他们不希望熊玉在这次大试炼中获得成绩，而更深层的目的就不言而喻了。张川要接下这任务，就势必会卷入到不必要的纷争中。要是惹到一堆忍者跟在屁股后面，那可怎么完成自己的魔神任务？因此，他并没有向黎路遥承诺会保护好叶卡捷琳，最多在有时间的情况下对他照顾。好在黎路遥也没有强迫，张川还是可以按照自己的节奏来行事。想到这，他抬头向远处叶卡捷琳望去，这是个17、18岁的女孩，银发碧眼，身材高挑，出落得好似凡间的精灵女王。仅是观其侧颜，张川就有了怦然心跳的感觉。不得不说，这位来自熊域的女孩美得有些犯规了。要不是会给自己惹来麻烦，张川根本没有理由拒绝做她的骑士。就在张川啧称奇时，叶卡捷琳也感受到一股莫名的压迫力。血精灵的血脉给了她极其敏锐的感知能力，甚至能通过目光感知到对方的情绪。此时停留在叶卡捷琳身上的目光足有数百道，她能从这些目光中感知到憧憬、意应、羡慕、嫉妒等等情绪，这些都实属正常。可是这股压迫力是怎么回事？极非恶意，也善意，就好像是突然被夜色笼罩了一般，令人心生恐惧。叶卡捷琳深吸了口气，抬头迎着那道目光望去，只见一个头戴斗笠、身着黑衣的男子正站在角落，似乎在暗中关注着自己。他是谁？叶卡捷琳微微蹙眉，对身旁的同伴问道：“日涅夫，能看到那个人的信息吗？我试试。”一个魁梧英俊的少年听罢，立刻顺着叶卡捷琳的目光望去，同时他的双眼开始翻白，并凝聚出了一层雾气。这是2转隐藏职业命运裁决者的技能天命审视，这是目前已知最强大的洞察类技能。普通的洞察术只能观测魔物，职业者之间无法相互使用，而天命审视却能直接作用于职业者身上，并且观测的信息极其详尽，包括被观测者的属性、天赋、血脉、技能、抗性、弱点。可以说，在此技能之下，职业者毫无秘密可言。日涅夫一边观测着那个戴着斗笠的男人，一边将自己看到的信息汇报给叶卡捷琳。这个人目前32级，职业是未转职，力量45，敏捷45，体力40，精神37，天赋是……为什么我看不到他的天赋？日涅夫突然疑惑说道。叶卡捷琳对此也有些不解，问道：“天命审视连 S 级天赋都能看到，是出什么问题了吗？他的血脉的是什么？血脉我也看不到，不行了，我的眼睛好痛。”说罢，日涅夫赶紧闭上了双眼，仿佛受到重创，其高大的身体都有些站立不稳了。其他雄域学生见此，赶紧将其扶住。叶卡捷琳也是焦急问道：“发生什么事情了？”日涅夫却只是一脸痛苦地揉着太阳穴，有些后怕地说道：“我看到了一个巨大的身影，好像是邪神一样。”巨大的身影，邪神。叶卡捷琳咀嚼着这句话，偷偷看向了那道黑色身影。其实他已经猜到了此人的身份，32级还未转职的人，全世界也没几个。不过张川的天赋天下皆知，就是普普通通的全职精通啊，日涅夫怎么会看不到？而且还说是看到了邪神，这实在太奇怪了。难道龙玉真的隐藏了此人的信息？他的天赋根本不是全职精通，而是双 S 级以上的天赋。远处，张川正环抱着双手，满脸问号。依靠强大的属性，他的感知能力并不弱于斥候类的职业者。虽不说100米外听清楚别人说的话，但一些大致的动态还是能感知得到。叶卡捷琳的同伴对自己使用了某种洞察类技能，可是第一时间便感知到了。张川怎么能容忍别人窥伺自己？他当即就想以蛊惑之眼回敬，然而那人却提前一刻解除了技能，并做出了极其痛苦的表情。见此，连张川都有些不懂了，自己可什么都没干啊！这是100米外隔空碰瓷吗？就在张川疑惑之际，一道道魔法波动凭空荡起，眼前的事物也开始扭曲了起来，开始传送了。张川双目一亮，打起了12分的精神。在大试炼开始前夕，枯豪山脉的边缘就出现了一堵空气墙，哪怕是4转职业者都无法越过。而在大试炼开始后，所有参加试炼的队伍将被神域意志传送进入枯豪山脉，落点完全随机。眼前结成团队的学生们一个接着一个化成白光消失，原本人满为患的山脉入口顿时空荡了下来。而张川也在一阵剧烈的眩晕后失去了意识，腐烂的地面满是水坑，泛黄的气泡不断从中冒出，散发着腐败的恶臭味。奇形怪状的扭曲树木随微风摆动，张牙舞爪，猩红色的植物一张一合，好似在做着呼吸。每当起风之时，都会听到阵阵哭嚎之声，令人心悸。邪异怪诞，这便是枯豪山脉给到张川第一印象。要从环境上来说，这里与之前的腐败之地有些相似，但腐败之地只给了张川压抑和肮脏的感觉，而枯豪山脉中却有种说不出的邪异感。张川立于战鹰之上，低空飞行，他似乎被传送到了一个山谷中。探测一番后确认，这里除了自己，连头魔物都没有。第一关算是过了，张川喃喃道。所谓的第一关也被戏称为投胎。在大试炼开始之初，3000名参与者被随机传送进枯豪山脉，每个团队的落点都不一样，有的人可能传送至边缘地带，遇到的魔物会相对弱小，运气差的则会被送到魔物环伺的核心地带，开局即面临危险。最倒霉的还是被传送到首领级魔物的老巢，人还没从传送的眩晕中缓过神，就被魔物送回了山脉之外。这第一波投胎环节之后，神域界面中就出现不少淘汰提示，其中甚至有一个10人团队直接落地成盒。
也不知道是遇到了什么大恐怖。像张川这样方圆几里都没有魔物的，算是十分少见了。开局不错，就不知道会给我派发什么样的任务了。在确认周遭没有安全问题后，张川立刻选了一处高地落脚，并放置了一枚传送浮标。做好这些后，耳畔便响起了一阵提示音：神域任务激活，采集30株猩红奈恩根。猩红奈恩根？没有听说过这种植物啊，应该就是刚才那种会呼吸的草吧。大试炼中的任务都是根据参与者的情况所下发，有采集、击杀、清剿等等。张川刚刚视察山谷时，就发现了不少红色的植物，这些植物生长的位置都极其刁钻，有的长在山谷崖壁上，有的长在山巅的石头缝里。要是没有飞行类的坐骑，这任务还真是麻烦。真是天胡开局！感叹一声后，张川翻身跃上了战鹰，直朝不远处的崖壁飞去。那里正长着一株猩红奈恩根。嗡嗡嗡！当靠近这一株芦荟般的植物时，张川立刻听到了一阵阵的嗡鸣之声，似乎是一种高频率的魔法波动。以洞察术望去，其属性立刻展露在了眼前。魔化植物猩红奈恩根，材料品阶黄金，材料稀有度3星，材料用途炼金、附魔、强化、献祭、卷轴制作，材料属性迷幻毒素、生命汲取，不是魔物伪装的。确认安全后，张川使出了机械钩爪，啪！钩爪刺入崖壁岩石中。张川从战鹰身上一跃而起，来到崖壁之上。眼前的猩红奈恩根正散发阵阵嗡鸣，也许是感觉到了有人靠近，其红色叶片上竟睁开了密密麻麻的微小眼睛。这要是有密集恐惧症的人，看了怕不会吐出来。张川冷不丁打了个哆嗦，想起了一些有关大试炼的资料。神域意志下发的采集任务看似安全，但却是套路最深的。比去格那些任务指明的植物，要么是含有剧毒，要么是会引来强大魔物，更甚者其本身就是魔物。在采集任务中翻车的团队数量是最多的。想到这，张川也不敢掉以轻心，朝着猩红奈恩根施展其魔能潮汐。瞬间，那芦荟般的植物便被一只无形之手抓住，竟发出了一阵阵细碎的喃喃之声。在这一瞬间，张川只觉有些头晕，似乎自己的精神遭到了一阵微弱的攻击。难道这植物也会施展幻术？张川眉头一皱，不禁想起自己被乾隆小队用幻术攻击的那一次。虽然成就天赋抵挡了幻术攻击，但当时自己也觉到了轻微的头晕。由此可见，这猩红奈恩根并不简单。想到这，张川单手紧握，想以魔能之力将猩红奈恩根拔出。然而就在这时，整个山谷内都响起了阵阵喃喃之声。一时间，张川感觉就像进入了一座邪典神庙中，听着一群邪异教徒念经一般。与此同时，他的意识也有些模糊起来，好似这喃喃之音经过了层层叠加，威力已逐渐变强，即将让自己的幻术免疫失效。踏空步！张川见情况不妙，立刻施展踏空步二段跳回到了战鹰之上，而后朝下方的猩红奈恩更打出了一发火球。轰！金色的火焰在崖壁上绽放而开，气浪汹涌而起，甚至让站立于鹰背上的张川都打了个踉跄。然而当火焰散尽后，张川却被眼前景象惊呆了。只见那株猩红奈恩根已经不见，取而代之的是一张藏在崖壁上的苍白人脸。咯咯咯咯咯！张川还未从惊愕中缓过神来，那张苍白人脸便发出了诡异的笑声。紧接着，整片山谷中都传出了类似的笑声，层层叠叠，起起伏伏，好似精神污染一般。张川举目望去，顿时骇然失色。只见山谷中的崖壁上、巨石上、地面上皆是浮现出了惨白的笑脸，置身其中，就好似进入了诡异的噩梦一般。见此，张川立刻想要爬升高度逃离，可是战鹰不仅没有听命，反而向山谷中俯冲而去。奥尔良！张川大吼，却无济于事。无奈之下，他只能跳下战鹰，准备用4段踏空步迫降。然而，就在张川自由落体之时，奥尔良却突然回旋俯冲，朝他释放出了一道雷霆。轰！雷光剧烈闪烁，在此一击下，张川的身体直接加速撞向了地面，砸出了一片蛛网般的纹路。到底是怎么回事？摔在地上的张川直觉浑身骨头都要碎了，心中更是又惊又怒。作为自己的召唤兽，奥尔良竟然反叛了，他就真的不怕自己变成奥尔良吗？张川愤怒朝空中望去，顿时一愣，只见奥尔良的鹰手已发生了变化，他竟然长出了一张人脸，惨白的面容，诡异的笑容，和山谷中长出的那些如出一辙，太诡异了，有古怪，我这是掉3了。张川心中一寒，赶忙打开神域界面，等级32级102，力量231，敏捷231，体质231，精神30，基础属性不含装备与天赋等加成。果然，看到自己的精神属性后，张川倒吸口凉气，他还是第一次看到属性为负数的，看来自己的精神出大问题了。在神域世界中有不少邪异的事物，这些事物拥有不可理解、不可名状的奇特力量，只要多看一眼就会受到精神污染，陷入疯狂。而且这种精神污染还不属于幻术，可能连技能都不算，只是一种纯粹的邪异力量而已。因此，张川的幻术免疫对其无效也说得通。无论是普通人还是职业者，一旦陷入这种状态，都很难挣脱。此时，张川的眼前已满是惨白的笑脸，自己也不自觉地跟着笑了起来。完了，我疯了，但好像没有完全疯。哈哈哈哈！张川笑得整个身体都在抽搐，但意识却极其清醒。这种感觉就像是明知在做梦，但就是醒不过来。他一边发出着咯咯咯的笑声，一边尝试让自己冷静思考。精神属性不仅影响魔力与魔法伤害，还影响着人的认知能力。一旦认知能力出现偏差，就无法正常使用魔法了。
比如可以驱散负面状态的清晰术，或是能直接重置状态的超时空回溯。这些魔法或许可以被施展出来，但可能会没有一点效果。想要摆脱此状态，只有一个方法，那就是恢复自己的精神属性。这要换做普通的职业者，恐怕无计可施。毕竟属性增幅都是按百分比算的，而负数无法触发百分比增幅。好在张川有二位一体，只要敏捷与力量没有变为负数，他就能瞬间恢复精神属性。随着技能的释放，张川的精神属性当即提升了728点。同时，眼前的苍白人脸与耳畔的邪异笑声瞬间消失。张川脑中一片清明，就好似如梦初醒。此时，山谷中仅有呼啸的风声，仿若是万鬼哭嚎。恢复过来之后，张川立刻施展战鹰召唤，重新将奥尔良召唤了出来。在一个3段踏空步跃上鹰背之后，又飞速拉伸高度逃离。神域意志太狗了，一上来就给这么凶险的任务。摆脱险境后，张川仍然觉得心有余悸。精神污染类的打击，他还是第一次遇到。这个名词也仅仅是在资料上看过一次，但并没有详细的注解，根本无法做出有效的预防。要不是自己有二位一体这个技能，很可能就栽在大试炼的第一个任务了。之前还以为大试炼中的危险来自其他职业者，现在看完全错了。相比于光怪陆离的神域世界，那些有迹可循的职业者算个屁啊！不过这任务要怎么完成？张川盘旋于山谷之上，心里暗暗发愁。不完成第一个任务就无法触发后续任务，而这猩红奈恩根又诡异的要命。张川是完全没有靠近的想法了，唯一可行的就是用魔能潮汐远程采集。但是张川清楚地记得自己就是对猩红奈恩根施展魔能潮汐时才出现的问题，如果又故技重施，会不会悲剧重演？想到这，张川也不敢冒险，仅仅是盘旋在山谷上空，思考着应对方法。就在这时，突有一队人马从远处赶来，张川发现后立刻降落，找了个隐蔽的位置躲藏起来。来者是一个5人小队，3男2女。从装备上看，职业应该是盾战士、祭祀、游侠、剑客、元素法师。他们各自骑着形貌不同的坐骑，由南方进入了山谷。进入山谷后，为首的盾战士立刻环视四周，在扫视山谷后，目光停留在了一株猩红奈恩根上。这伙人的任务也是采集猩红奈恩根。张川一愣，眼珠滴溜溜转了起来。在大试炼中，很多团队的任务都冲突的，这也是导致 PVP 频发的直接原因。山谷中的猩红奈恩根目测不下100株，而张川仅需要30株。只要这伙人不拿走他的那份，就没有发生冲突的必要。而且他也有预感，这群人或许能帮助自己完成这个任务。在大试炼中，有些任务放在单人身上可能会有些难度，但要放在多人团队就简单许多了。就比如能够污染精神的猩红奈恩根，独自一人去采集肯定是危险重重，但身边有队友的话就要安全得多。比如在一个人陷入疯狂时，还有队友能用魔法唤醒，这就是单人与多人的区别。他们动手了。正想到这，那个团队中的游侠已经敏捷地攀上了崖壁，正向一株呼吸般张合的猩红奈恩根摸去。负责采集的游侠是一名长发女生，其在山壁攀爬的身姿也甚是敏捷，转眼就靠近了那多猩红色芦荟。此时张川嘴角勾起了一抹笑容，怀着看戏的心情凝神望去。自己的精神属性将近400，在面对那精神污染时都会中招，想必这游侠中招的样子也不会好到哪去。咯咯喽！果不其然，那游侠的手才刚一触碰到猩红奈恩根，就开始大声怪笑了起来，表情也愈发的疯狂。紧接着他一个没站稳脚，便从崖壁上失足落了下来。好在他同伴已经守在了崖壁之下，见其失足之后，盾战士便一个箭步上前将其接住。然而那个游侠女生却仍旧笑个不停，表情诡异。一旁的祭祀见此，立刻抬起手中的法杖，朝游侠女生释放了驱散类法术。随着金色的圣光降临，游侠女生的笑声戛然而止，神智也缓缓恢复了过来。躲在暗处的张川见此，恍然大悟，果然这任务需要队友协助才能完成。知道我独行侠还给这种任务，神域一直在针对我吧？张川长叹口气，心中打定了主意，自己的采集任务最好是找这群人合作完成，否则自己就得采一株疯一次。想到这，张川便解除了隐匿术，如黑色闪电般冲下了山谷，现身在5人面前。什么人？5人团队见突然有职业者杀出，立刻列出了一个3角阵型，盾战士在前，游侠与剑客立于两侧，元素法师与祭祀则是位列最后，是个训练有素的团队。张川在心中暗暗评价，抬起了双手。大家好，不要紧张，我不是什么坏人，我们只是想问问，咱们要不要合作呢？听罢，5人小队皆是面面相觑。合作什么？位列阵型第2排的剑客问道。张川微微一笑，说道：很简单，你们帮我采集猩红奈恩根，我帮你们完成下一个任务。帮我们完成下一个任务。剑客眉头一皱，你是什么等级？什么职业？什么天赋？32级，五指散人，天赋是全职高手。五指散人？你是张川？你已经32级了？西巴，五指散人在前段时间里可太红了，职业者圈子里就没有不知道的。张川这一波自报家门，直接把对方的家乡话给惊了出来。等等，西巴，他们是大汉人？听到西巴2个字，张川顿感不妙。如果这群人是荣誉学生，那说不定还有自己的粉丝，但要是大汉的职业者，那就是黑粉的概率偏多了。张川正想到这，5个大汉学生也是大笑了起来。哈哈，我知道了，这猩红奈恩根能施展幻术，一个人很难采集，但是有团队就很容易完成任务。看来他是卡在这个采集任务了呀，怪不得要向我们求助呢，一个人根本没法完成这个任务呀。
他卡死了。哈哈，没想当孤勇者也有向别人求助的时候，没这个本事就不要装这个逼啊！大汉学生笑成一片，那叫一个幸灾乐祸，就知道遇到他们没好事。看着眉开眼笑的大汉学生，张川已经是火冒三丈了，但还是强忍着没有发作，说道：“我不是求助，是想和你们合作。如果你们愿意帮我，我也会帮你们一次。”听到张川这话，那名剑客笑得更凶了，搞笑吧？连我们都不知道下一个任务是什么，你凭什么说能帮着完成？凭自信呀！张川两手一摊，你们难道不清楚我的实力？听到张川的话，几个大汉学生更是起哄般说道：“哟哟，听到没？他说自信，哎，笑死我了！他不会真以为自己能帮到我们吧？我们等级最低的都有35级啊，竟然需要一个32级的五指散人来帮忙？他怕不是还沉浸在龙玉自导自演的抗魔神剧里，真以为自己是有战歌加持的东关岭战神呢？”一时间，山谷中充斥着欢乐的气氛，就连两个大汉女生也是捂嘴轻笑，看向张川的眼神就像是在看一个傻子一般。见此，张川心中满是疑惑，这群人到底是多无知，不知道自己是联合学府第一新生吗？不知道自己在24级时就击败了35级的职业者吗？这几人的消息是有多闭塞啊？难道是被他们国内的宣传误导了？有可能。据说在大汉的报道中，龙玉还处在开荒年代，如此一来就没得谈了。张川压了压斗笠，身形瞬间消失在了原地。还没等大汉的学生反应过来，他便出现在了女祭司的身后，在箍住其脖子后，又立刻退出了10米之远，瞬身、制服、撤退，其中用到了不止4个技能，一套动作可谓是行云流水，瞬息之间完成。等到大汉学生们反应过来之时，才发现自己队伍中的奶妈已经遭到了劫持。西巴，你想干什么？大汉学生见此，皆是怒不可遏地举起了手中的武器，作势要与张川拼个你死我活。然而他们却不敢向前半步，因为张川已经用狼牙匕首抵住了女祭司的喉咙，只要一个强化瓶 A 再触发要害打击，就可将他们队伍中唯一的奶妈淘汰出局。一旦失去了治疗位，任何队伍在大试炼中都是走不远的。大汉学生们虽是又惊又怒，但也不敢轻举妄动。而且张川的这一套身法已经说明了问题，他的速度比在场人任何一人都快。如果愿意的话，那个祭祀已经被淘汰了。见镇住了对方，张川便笑了笑，云淡风轻道：“给你们2个选择，一是就地淘汰，二是给我滚去采集30株猩红奈恩根。”五羊城白鹿别墅区，装修简雅的房间内，2个女孩正清点着观看大试炼的零食，薯片、饮料、瓜子、卤味鸡爪，齐活了。吕安安双手一拍，轻快地蹦跶到了沙发上。林剑双宠溺地瞪了眼这个活泼的女孩，说道：“午饭不吃，光吃零食，你就是这么减肥的吗？”吕安安嘟了嘟嘴，午饭不吃是减肥，吃零食是补偿减肥的辛苦，这很合理啊。拿你没办法。林剑双苦笑摇头，快把大试炼的影像投射出来吧，都已经开始一会儿了。好嘞。吕安安拿起了茶几上的魔法道具，又同步打开了 8K 电视，在经过一系列的操作后，将自己的神域界面投射在了荧幕之上。投射神域界面是一种十分普及的技术，这不光能用来验证职业者的属性与技能，还能直接投射英雄时刻中的画面。此时大试炼正在如火如荼的进行，全世界的职业者都在观看参与者的英雄时刻。当然神域界面中的直播是无法打赏的，因此有些参与者授权了现实中的直播平台，通过投射技术转播自己的英雄时刻，以求收取线上打赏。毕竟大试炼的热度摆在这，有不少人希望能借此打响名气，或是赚上一笔小钱。投射成功后，吕安安便迫不及待地打开了英雄时刻，刚想查找张川的第3视角时，又觉得有些不妥，随即对一旁的林剑双问道：“咱们看谁的呀？”看张。林剑双几乎是脱口而出，但又哽住了话语。大试炼中汇聚了东周各国的天骄、比趣阁，其中最吸睛的肯定是那些拥有隐藏职业的人。自己虽然关心张川，但吕安安可不一定在意他。想到这，林剑双强行咽回了嘴边的话，说道：“你想看谁的就看谁的吧。”吕安安也不客气，直接说道：“那我看张川的哈。”林剑双一愣：“哎，你也认识他吗？”“不认识。”吕安安有点嘴皮儿，他和张川只见过1次面，而且还是龙牙小队的秘密行动。要说认识，那不就泄密了吗？想到这，吕安安立刻改口道：“我认识他，他不认识我。”听罢，林剑双狡黠一笑：“我知道了，没想到你这个顶流明星也有爱豆啊。”一听这话，吕安安有些不好意思地撅了撅嘴，随后又挺起胸脯道：“才不是什么爱豆呢，我只是关注下自己投资的潜力股。”投资？潜力股？林剑双有些不解。对啊，本小富婆送了他好几样装备呢，累计都300-400万了呢，当然要关注下。吕安安红着脸，故作豪气道：“还是你有钱。”林剑双倒吸了口凉气，职业者虽然赚得多，但烧得更多，要自己拿出300-400万去追星，还真舍不得。这丫头不会对张川有意思吧？林剑双正这样想着，却听吕安安一阵哀嚎：“麻蛋！”张川没有切换直播模式。听闻，林剑双朝荧幕上望去，只见上边黑屏一片，正中只有一条提示：该职业者未开启直播模式。顿时，林剑双感觉索然无味了。在大试炼期间，大部分参与者都会开启直播，这毕竟是一个积累人气好机会。比趣阁，各大知名公会也会借此机会寻找优秀的人才。那些不开启直播的人，要么是不缺人气，要么就是有什么不可示人的隐秘技能。这2个条件对于张川都是适用的。人气不缺，秘密又太多，不开启直播很正常。哎，我早该想到的。林剑双有些失望地叹了口气。
而一旁的吕安安也趴在沙发上喃喃道：“真没意思啊，不看了，大试炼没啥好看的，啥也不是。”这丫头，林剑霜无奈笑道：“看不到张川的第三视角的确令人遗憾，但大试炼还是有其他看点的，诸如那些平常难以遇到的隐藏职业，又或者是资料极少的传承技能，这些东西都极有可能在大试炼中露面。虽然参与大试炼的人等级都不算太高，但依旧是个不错的学习机会。”想到这，林剑霜打开了职业，想去看看当前热度较高的大试炼直播间后，立刻弹出了诸多推荐，大部分都是和大试炼有关的。其中一个标题位于头条，颜色鲜红，一下子就吸引了林剑霜的目光。正在直播，5名大汉学生遭孤勇者劫持。孤勇者张川，林剑霜猛地一愣，当即点进了链接。这是一个大汉学生开启的直播间，其名称为大汉疾风剑客崔浩辰。在进入直播间后，林剑霜立刻通过崔浩辰的第三视角看到了一个熟悉的身影，正是张川。啊！快把这个直播间投影！一贯稳重的林剑霜激动喊道：“枯豪山脉，无名山谷。”崔浩辰感觉自己肝都要被气炸了。作为一个隐藏职业者，他此行的目的便是带领团队杀入大试炼的前3甲。可现在团队中最重要的祭祀却被人劫持了，更要命的是，劫持者还是龙域的网红。这场危机势必会引起极大的关注，一旦处理不好，不光会掉粉，还会影响到自己未来的发展。毕竟输给龙域人在大汉是件极不光彩的事情，估计自己的直播间已经闹翻了吧。不过在大试炼中自己看不到那些弹幕，崔浩辰倒不担心会受到键盘侠的影响。此时的他要做的就是冷静分析如何解决当下的危机。张川的匕首已经顶到了祭司的脖子，如果意气用事采取强攻的话，祭司铁定会被击杀。虽然自己有信心为队友报仇，但失去治疗的团队根本不可能走到决赛圈，所以绝对不能硬着来。想到这，崔浩辰望向了被张川劫持的祭司，只见他面色如常，手指正在法杖上轻轻敲击。见此，崔浩辰心中一喜，他们在进入大试炼前就接受过摩斯码训练，祭司所传达出来信号自然能够看懂，按照他说的做，我自有办法。读懂祭司传递的信号后，崔浩辰立刻换上了一副笑脸，对张川说道：“你先冷静，不要冲动，现在才是大试炼初期，我们没必要拼个你死我活，只要你保证不伤害我队友，我们可以帮你采集。”说罢，崔浩辰便以眼神示意游侠前去采集，同时手指不断敲打剑柄，向所有队友传递信号，等祭司的开战信号，别放他走。另外几名大汉学生见此，立刻秒懂，都纷纷收起了怒容，转而换上了一副愿意配合的表情。然而他们不知道的是，崔浩辰敲击剑柄的动作也被张川看在了眼里，竟然是摩斯码。这个世界与前世还是有很多相似之处啊。张川瞟了眼崔浩辰握着剑柄的手，不禁有些怀念起来。作为一个军人，对摩斯码自然不会陌生。崔浩辰所传达的信息很简单，就是不打算放自己走。怎么说呢？这倒是和张川想到一起去了，他也没打算放过这群大汉学生。想到这，张川不动声色地笑道：“早这么客气，不就没事了吗？我只要30株，你们采集完就可以走了。”崔浩辰点了点头，故作认真道：“没问题，但我们需要祭祀驱散负面效果，你可别手抖伤着他了。那要看他听不听话了。”张川瞟了眼怀里的女祭司，吹了个口哨。外界大汉的职业者们已经气疯了。张川所劫持的女祭司正是大汉的国民女神之一李秀苑，她可是众多大汉年轻人憧憬的对象啊！现在竟然被龙域的宰种搂在怀里，还用匕首顶着脖子，太可恶了！此时，崔浩辰的直播间中满是粗鄙之语。西巴，看得我气炸了！张川这个宰种太可恶了！关键是崔成浩还答应了他的要求，简直是我大汉之耻！崔浩辰要是救不了李秀苑，那他也不用回大汉了，死在龙域吧！还大汉第一疾风剑客呢，简直就是一条狗啊！就在大汉的键盘侠们对崔浩辰口诛笔伐之时，一个金色弹幕闯入了直播间。大家好，我是大汉4转职业者李根，你们先别急着骂，崔成浩这么做是缓兵之计。李秀苑刚刚发出了信号，他是有办法反制张川的，等着看好戏吧。对于那条金色弹幕，大汉网友纷纷呈现出了恭敬敬仰的态度，纷纷提问道：“竟然是李根大将，战神驾临啊！大将，你刚刚说的信号是什么？对啊，李秀苑要怎么反制张川呢？”金色弹幕再次出现，横于画面中央。李秀媛是我的学生之一，我知道他的能力，但我先卖个关子，大家拭目以待即可。区区无职散人敢挑战大汉职业者，他注定不会有好下场。哎，这么一说，我倒是发现了，秀苑好像完全不紧张，他肯定是有后手。果然，论战术还要看我们大汉的职业者。李根的话犹如一阵强心剂，让直播间内的大汉人大为振奋，而那些键盘侠们也纷纷开始对张川输出了起来。哈哈，那个宰种还没意识到，等着被淘汰吧，思密达。等会反击的时候，最好不要一击必杀，让他跪下给我们秀月女神赔礼道歉。跪下不够，还要再折磨一段时间才行。大汉 No 点1，势必拿下大试炼魁首。直播间内的弹幕乌泱乌泱，大汉剑仙的气势正盛，将来自其他国家的弹幕都淹没了。此时，崔浩辰直播间的人气已经达到300万，其中不光有大汉人、龙域人，还有来自英府、安南、孔雀王朝等国的职业者。他们大部分都是被张川吸引而来，抱着不同的目的关注山谷中发生的一切。而在看到大汉人的狂妄后，这些国家的人竟默契地站在了一起，都纷纷发出了支持张川的弹幕。大试炼的魁首可能是龙域，可能是英府，也可能是我安南，总之不会是你们。支持张川，说得对，张川殿，五运昌隆。
赞同前面那位，望恒河保佑张川。果然，处在宇宙中心的国度是可以让全世界团结起来的。直播间内口水横飞，而无名山谷中却井然有序。游侠在驱散魔法的保护下，陷入幻觉不会超过1秒，很快便采集好了29株猩红奈恩根。崔浩辰看了眼堆在地上的红色植物，对张川笑着说道：“这些够了吗？”张川眉头一皱：“不够，还差1株。”谁知怀中的李秀苑却开口道：“他问的是我已经够了。”说罢，他便将手中法杖朝地上一顿。张川见此，握着狼牙的手当即发力，想要将匕首送进李秀苑的咽喉之中。然而李秀苑的身上却泛起了一层金色辉光。比去格，狼牙匕首刺在上面，竟触发了剧烈的反震。轰！金色光芒骤然绽放，裹挟剧烈的冲击波4、2开。张川的身体犹如一片叶子般被掀至了空中。列阵！随着崔浩辰的一声厉喝，其余4人立刻摆出了阵型，而被张川劫持的李秀苑也回到了阵列当中。见此，崔浩辰的直播间瞬间沸腾了起来。反击开始！载重！受死吧！哈哈！一对5，看他怎么打！崔浩辰，可别让这载种跑了，让他给我们跪下！瞬间逆转的局势让大汉人皆是得意忘形起来，纷纷催促着崔浩辰尽快动手，以防止张川逃脱。可是张川根本就没打算跑，由于早有准备，他并没有被冲击波所伤，凌空一个3段踏空步后，稳稳落在前来接应的战鹰之上。这几个小精灵鬼还以为用摩斯码传递信息有多隐秘，殊不知对于真正的军人来说，这就跟普通话没啥区别。同理，在张川面前用摩斯码传递信息，跟开口说话也没区别。在听到他们的悄悄话后，张川已经猜到，这名祭祀应该有着 S 级觉醒天赋，法师振奋，即每施展一次法术，法术效果增强 10%， 施法速度降低 10%， 最高可叠加30次。也就是说，这祭祀在为游侠驱散负面效果时，就已经在叠加天赋效果了。在采集30株猩红奈根后，正好施展了30次法术。此时，他的法术效果已增强了 300%， 施法速度也降低了 300%。也正是因为这2个增强，他才能在一瞬间释放出了需要2秒引导的 B 级魔法圣光护盾，并弹开了自己的攻击。这个结果，张川从开始就算到了，但唯一失算的是没记入刚开始的那次施法，加上最早的一次施法，在采集到29株猩红奈恩根时，这祭祀就已经叠满了30层 buff。不过这也无伤大雅，采集1株猩红奈恩根的耐性，张川还是有的。眼下最要紧的还是送这5位大汉友人回家。想到这，他将匕首一收，召唤出了5月重剑。虽然用火球轰炸更方便一点，但还是先拿你们热热身吧。打定主意后，张川于战鹰碑上一跃而下，从半空跃下，张川如鹰隼般急速俯冲，其破竹之势竟裹挟着强大的压迫力。列阵的几人见此皆是一愣，莫名的心悸起来。这一刻的感觉，就好似伏在草地上的野兔正面对着凌空冲下的猛禽。作为团队指挥的崔浩辰强让自己镇定下来，朝元素法师大喊道：“魔法拦截！”队中的法师名为金幻中，拥有 A 级觉醒天赋幻影施法，即在施展法术时能创造10个法术幻影。这样的能力虽然无法提升伤害，但却能扰乱视听，让目标无法做出有效的防御。比去格加上金幻中已经2转为了风暴法师，已经有了连续施法的技能，这更强化了该天赋的干扰能力。呲呲呲！只见金幻中法杖高举，短暂吟唱后，便有30颗雷光球轰击而出。这其中只有3颗雷光球是真实的，另外27颗皆幻影。然而30颗雷光球却非直直冲向张川，而是在按照不同的轨迹朝其绕行而去，令人无法一次性抵挡。一时间，空中飘满了萦绕着蓝色电弧的光球，其每一颗的间隔仅不到1米。不过，这密集的火力网却没有阻挡张川脚步。随着4段踏空步的施展，其黑色的身影犹如一道闪电，在雷光球之间腾挪躲闪，锐角转弯，竟是轻易地绕过了封锁。此刻，崔浩辰的双眼已经和张川对上，看着那闪烁着寒光的眸子，崔浩辰不禁骇然失色。他还从未见过如此敏捷的身法。还有，张川的踏空步为什么有这么多段？不过惊愕仅是片刻，崔浩辰的脸上很快浮现出了笑容。踏空步拥有极长的后摇，在后摇期间，张川甚至处于浮空状态，这可算着了剑客的道了。敢在我面前浮空，不知道我是什么职业吗？崔浩辰眼中寒芒大放，当即使出了自己的绝招疾风连斩。这是属于隐藏职业疾风剑豪的技能，触发机制与浮空连斩一样，仅能打击浮空目标。但不同的是，暴风连斩能打出18连击，并且刀刀暴击，伤害惊人。若是将此招吃满，别说是32级的张川，就算是40级的首领级魔物也得大残。起风！随着一声厉喝，崔浩辰的周身刮起了凌厉的风絮，其敏捷力量大幅度提升，并增加了攻击速度。而此时的张川却是陷入了浮空状态中。条件达成，疾风连斩触发，崔浩辰的身形顿时消失在了原地，转瞬便来到了张川的后方。看到对方毫无防备，崔浩辰笑了。如果能亲手淘汰龙域的孤勇者，那他在大汉的人气将一飞冲天，直接成为顶流职业者也不是不可能。面对疾风吧！崔浩辰厉喝道，随即斩出了一剑。噗呲！第一剑击中张川左肩，第二剑击中张川右腿，第三剑击中张川左臂。一时间血雾飞溅，寒芒闪烁。崔浩辰的每一剑都触发了暴击，但每一剑都避开了要害。他可不想一招将张川直接淘汰，他要张川当着全世界职业者的面给自己跪下。
第16剑，第17剑，第18剑。崔成浩身形化剑，席卷为了一股旋风。这最后一击又将扩散为10次叠加伤害，却全部触发暴击。噗！狂风散尽后，一个血葫芦于空中跌落在地，正是遍体鳞伤的张川。此时的他正蜷缩在地，不住地踌躇着，全身上下满是深可见骨的伤口。结束了。崔浩辰也于半空中落下，尽量保持优雅，而后剑指张川道：“你不是很狂吗？给我跪着！”此时他已经完全沉浸在了胜利的喜悦当中，耳畔仿佛听到了大汉民众的欢呼与呐喊。一招将荣誉的孤勇者斩落马下，这是何等的荣耀！这一刻，崔浩辰连接受采访时要说的话都想好了：感谢神域意志，感谢大汉，感谢疾风。然而与崔浩辰的幻想不同，他直播间内的大汉观众已是集体崩溃了。崔浩辰，你在搞什么呀？快醒醒！你中幻术了，那只是一块石头。西巴，当着全世界人的出洋相，还有比这更丢人的吗？我快尴尬死了。单方面将崔浩辰开除国籍。相比于大汉观众的崩溃，其他国家的职业者却是笑开了花。他们全程目睹了这滑稽的一幕。崔浩辰先是召唤出风絮附体，然后冲到了一块石头面前，打出18连掌后，要求石头给自己跪下。哈哈，笑死我了！石头表示很无辜：“大哥，别耍帅了，张川正在暴锤你队友呢。”疾风剑豪，就这，抽风剑豪吧。怪不得祖母不让我和大汉人玩，原来是这么个原因。直播间内崩溃的崩溃，笑抽的笑抽，却完全不影响枯豪山脉中的战斗。此时的张川已杀入了大汉学生的阵型中，一柄5月重剑舞得的是天崩地裂，仅仅是一个踏空步接回旋斩，便将那名游侠女生的大长腿切断了一条。啊！游侠女生躺在地上哇哇大叫起来，从她惊恐的表情来看，心态是已经崩了。事实上，在大试炼的保护机制下，无论受多么重的伤，都会在传送出枯豪山脉后彻底复原。只不过，这种受伤的感觉却是无比真实。被砍断大腿的女生若是得不到救助，也会因失血过多进入死亡状态，而后从大试炼中淘汰。痛苦的哭喊声响彻山谷，可谓是撕心裂肺。望着趴在血泊中的游侠女生，大汉学生皆是面色惨白，而张川却本着宁击伤不击杀的原则，将那游侠女生扔在一旁，扛着重剑朝风暴法师冲去。重伤者不光能更好地牵制住敌方的祭祀，还能在地方团队中散发负面情绪。游侠女生杀猪般的嚎叫，对同伴也是一种心理负担。咻！张川左脚一踏，身形立刻拉出了残影。风暴法师金焕中猛地一愣，立刻施展出了相位转移。在天赋的加持下，相位转移也出现了幻影。瞬间，金焕中的身影幻化为了11道，出现在了山谷的各个角落。有点意思。张川看着那闪烁着雷光的11道身影，嘴角浮现出了笑意。魔法装填解。张川暗暗道，身后立刻出现了蓝、淡蓝、金色3颗法球。这是张川在进入枯豪山脉前便装填好的魔法，分别为风暴精灵召唤、冰霜精灵召唤、火焰精灵召唤。轰轰轰！随着魔法装填的解开，3道雷天降下，3道冰霜旋风刮起，3道金色烈焰绽放。仅在一瞬间的时间，张川便召唤出了9个元素精灵，加上在空中巡航的奥尔良，就是10个召唤物。想当初在腐败之地的时候，张川控制9个召唤物还有些勉强，而现在他的精神属性已经接近400，操控10个召唤物已经是游刃有余了。值得一提的是，在成就天赋破晓者的加持下，身材热辣的火焰精灵已经变为淡金色，不仅外观得到巨大的提升，更有了灼烧意识的能力。9位元素精灵出现，张川立刻开始了多线操作，让元素精灵们分别朝金焕中的幻影发起攻击，加上张川与奥尔良正好能同时间打出11道攻击。轰轰轰！一时间，雷电、火焰、冰霜3元素齐出，散落山谷中的幻影依次破碎。巨大的压力下，金焕中不得已开启了风暴护盾。然而这一举动却彻底暴露他的真身。熊熊熊！3团金色火球急力而来，一发风走位，一发破开护盾，一发直接命中。烈阳属性的火球不光燃烧了金焕中的大部分魔力，更灼烧了他的意识。在绽放的金色烈焰中，金焕中拖着长长的尾焰飞出，摔落在地后，他顾不得拍灭身上的火焰，反倒是抱头嘶嚎了起来。相比起肉体被焚烧的剧痛，意识被灼烧的痛苦更令人难以忍受。队友接连受到重创，而崔浩辰这边还处于幻术中无法自拔。他眼中的张川正匍匐在地，对自己磕头求饶。正当他打算一剑结果张川之时，后方却冲来了一头身着重甲的牛头人。怎么会有魔物？崔浩辰骇然，立刻举剑还击，并叫嚷着同伴列阵应敌。殊不知，这头身着重甲的牛头人却是赶来唤醒自己的盾战队友。枪枪枪！长剑与盾牌相互碰撞，绽放出了4射的火星。盾战队友见此人都懵了，赶忙喊道：“崔浩辰，是我呀，你快醒醒！”然而，这叫喊在崔浩辰听来却是牛头人愤怒的嘶吼，致使他的攻击更加凶狠起来。盾战的速度本就弱于剑客，更何况崔浩辰还是隐藏的剑客职业。两人缠斗在一起后，盾战当即就脱不开身了，只得一边防御崔浩辰的攻击，一边试图将其从幻术中唤醒。一旁的李修苑见到此番局势，心都凉了。4个队友，一个疯了，2个残了，还有一个被疯子缠得脱不开身，唯一能挑大梁的竟只有自己这个祭司，这不废了吗？
难道要被张川一人灭队？绝对不可以！作为国民女神之一，李秀苑不仅天赋强大，心理素质也算是过硬。在近乎绝境的局势下，仍旧冷静思考了起来。她的治疗能力虽然出众，但要做到白骨生肉，就必须要持续施法12小时以上。而现在队伍中的法师也受重伤了，此时最好的应对方式应该是用魔法唤醒陷入幻术的崔浩辰，然后立刻去查看法师的伤势，如果伤得不重的话，还能在短时间内让其恢复其战力。想到这，李秀苑立刻停止了对游侠女生的治疗，准备去用圣光清晰唤醒崔浩辰。然而这一举动却彻底激怒了游侠女生。西巴，李秀苑，你敢扔下我！剧痛与恐惧让游侠女生失去了理智，在看到同伴准备放弃自己时，彻底爆发了。我知道了，你是明星，你根本就看不起我，没想救我对不对？那好，大家都在这里淘汰吧。极限环境下，游侠女生的心态彻底爆炸，掏出匕首便朝李秀苑刺去。李秀苑见此，立刻开启圣光护盾。然而她的天赋效果正好在此时消失，圣光护盾的引导时间需要2至3秒，没有施法减免的 buff， 她无法在1秒内施展出圣光护盾。噗呲，匕手狠狠扎入了李秀苑的腹部，鲜血四溅。啊呀！李秀苑发出一声惨叫，满脸惊恐，想要将游侠女生推开。可身为祭司，她根本无法招架拥有近战能力的游侠，那把对方已经少了一条腿。陷入疯狂的游侠女生一把扑在了李秀苑身上，将手中的匕首一次又一次地刺入其腹部，好似有什么深仇大恨一般。这一幕让张川都有些震惊了。此时他正在蹲在一处高地上向下观望，风暴、火焰、冰霜9道元素精灵环伺其身边，从下方看去就好似一股恶势力般，气势逼人。而高地之下也是乱成了一团，游侠统祭祀、剑客锤盾战，还有一个风暴法师在抱头哭嚎。在宁击伤不击毙的原则下，这支来自大汉的5人团队已经是崩了。不得不说，林剑霜的 PVP 战术实在太脏了。如果张川一上来就将那游侠击杀，反而会让其他人心无旁骛地对付自己。如此战斗结束的不一定有这么快。而现在，那个祭祀已经被同伴捅了30多刀，另一边的疾风剑豪更是把盾战士摁在了地上暴锤。张川都感觉自己没打出多少输出，对面就开始摆烂了。正想到这，一道提示音在耳畔响起：恭喜，你淘汰了参与者金焕中。张川双目一亮，那法师被活活烧死了吗？真是一个能打的都没有。接下来的收尾工作交给元素精灵吧。想到这，张川一个顺步冲下高地，将散落在地上的猩红奈恩根收起后，又跳上了战鹰，同时对所有元素精灵下令道：全部击杀。张川话才刚一落音，便有3发金色焚化火球朝陷入疯狂的游侠女生飞去。轰轰轰！恭喜你淘汰了参与者尹素颜，恭喜你淘汰了参与者李秀苑。笑！随着一声鹰啼响起，张川向山谷的另一头从容飞去，将一片火光四射、风暴肆虐的人间炼狱留在了身后。与此同时，崔浩辰的直播间也山摇地动了起来。比趣哥透过崔浩辰的第3视角，近400万观众看了一出好戏。国民女神李秀苑被队友刀了，疾风剑豪崔浩辰把队友刀了。此刻，直播间的大汉职业者都愣住了，他们实在不敢相信，这支号称最有希望夺魁的队伍竟会摆烂到这个程度。而各国水友更是不约而同的阴阳怪气了起来。大汉疾风剑豪，永远的神！狗头，这一战打出了水平，打出了风采。狗头，有一说一，他们的团队精神很让我感动。狗头，大开眼界！如果不是进了这个直播间，我都不知道还有这种团灭方式。狗头，在铺天盖地的嘲讽之下，大汉谁有一批一批的退出了直播间，想要回避这举国社死的一刻。然而仅是几分钟的时间，抽风剑豪、大汉支持等标题便已登上了热搜榜首，崔浩辰一举成为了顶流职业者之一。而身在哭嚎山脉中的崔浩辰对此还一无所知，他刚刚以1人之力击杀了一头重装牛头人，此时正在思考要什么摆出 pose。 毕竟现在可是第3视角直播，自己的英勇身姿将会被载入史册。就在这时，崔浩辰的耳畔响起了一阵提示：警告，你击杀了队友郑中国。击杀队友！崔浩辰猛地一愣，朝倒在血泊上的牛头人望去，只见他的身上正缓缓泛起白光，随后在一阵嗡鸣声中消失不见。而就在牛头人消失的那一瞬，崔浩辰也终于从幻术中醒了过来。这时的他才看清，自己刚刚击杀的根本不是什么牛头人，而是队友郑中国。这是怎么回事？其他人呢？崔浩辰只感觉一阵头皮发麻，立刻打开了神域界面。只见在队友一栏中有4个名字已经变成了灰色：权杖祭祀2转李秀苑已淘汰，风行游侠2转金素妍已淘汰，黑岩盾战2转郑中国已淘汰，风暴法师2转金焕中已淘汰。当啷，常见的落在地，崔浩辰木偶般呆立在了原地，失魂落魄的喃喃道：为什么？到底发生什么了？他努力搅动着江湖般的思维，试图还原事情的经过，只是包围而来的元素精灵们却没有给他时间。雷霆、冰枪、焚化火球铺天盖地袭来，在山谷中掀起了一阵冰与火的雷霆风暴。恭喜你淘汰了参与者崔浩辰，你剿灭一个团队获得了5点杀戮值。操！刚刚采集完最后一株猩红奈恩根的张川听到提示后，忍不住放出了一句国粹，把这茬给忘了。张川深吸了一口气，在大试炼的资料中，他的确看过这么一条规则：杀戮值
这是一个仅在大试炼中才有的动态数值，杀戮值越高，完成任务的奖励丰富。但当杀戮值突破15后，自己坐标将会暴露。当别人击杀自己时，还有可能爆出在大试炼中获得的装备与技能等等。这就跟游戏里面的红名一样，虽然能获得更丰富的奖励，但其实也是一种威慑机制。这就是在告诉参与大试炼的人员，没事别胡乱 PVP。不过，在任务相互冲突的机制下 ，PVP 是无法避免的。而且，神域意志还会通过任务来引导参与者前往同一片区域。越到后期，这个区域的范围就会越小，各团队想不互相遭遇是不可能的。而一旦遭遇，大概率会爆发战斗。到决赛圈时，就没有几个人不红名的。对此，张川也没有太过在乎，只是过早的红名会暴露自己的坐标，如果被人盯上，那还真会影响做任务的进度，还是要稍稍控制下。早知道让他们自相残杀而死，就不会判定是我团灭的了。想到这，张川又打开了神域界面，将第一个任务提交完成。恭喜，已完成任务，采集猩红奈恩根30%，你获得了点经验，杀戮值加成5%，比去格，你获得了点经验。由于你是第一个获得杀戮值的参与者，奖励你临时技能猩红嗅觉。临时技能，张川双目一亮，朝技能看去。猩红嗅觉 A 级，使用后，你将在地图上看到方圆1公里内的敌对目标以红点显示，冷却时间1分钟。奈斯，这天赋不错，算是搜敌雷达了。要知道，神域界面的地图只会有地点标注，可不会显示魔物的坐标。这样的设定让每一步的探索都充满了危机，因为你不知道自己前往的地点有多少魔物。而有了这个技能，一切都清晰了，不光能让自身避开诸多麻烦，还能精准所想要击杀的目标，大大节省了跑图找怪的时间。就在张川满心欢喜之时，耳畔又传来一阵提示：你已激活下一步任务，将30株星奈恩根交给猩红隐士。猩红隐士位于河谷小屋之中。河谷小屋，这范围可真够大的。张川努了努嘴，一个纵跃跳到了战鹰背上。整个枯豪山脉连绵上千公里，这要是没有飞行类坐骑，怕是要跑断腿。若非神域意志会通过任务引导大家前往同一片区域，数千职业者们就算在里面折腾1个月，都不一定能碰上几回。崔浩辰这一队上来就遇到自己，也算是极其倒霉了。随着一声嘹亮的鹰啼，张川朝东北方飞去，开始执行第二个任务。就在张川达成战鹰翱翔之际，大试炼的各项排行榜也公布了出来。整个大试炼中共拥有3项榜单，第一为进度榜，按各团队的任务进度排名；第二为杀戮榜，按各团队的杀戮值排名；第三为收获榜，按各团队的收获量排名。此时，这3项榜单的登顶者结尾同一人，那就是来自龙域的无指散人张川。这家伙也不知道收敛点。林剑霜望着荧幕上的榜单，长叹了口气。虽说登上榜单能出尽风头，但也并非是什么好事。特别是杀戮榜和收获榜，杀戮榜就不用提了，每一届大试炼中杀戮值第一的队伍都进不了决赛圈，而收获榜更是可以看为赏金榜，收获的越多，代表击杀后可爆出的物品越多。一旦张川的坐标暴露，他将会成为众矢之的。别说外国的参与者会围攻他，就算是龙域的参与者，也难保不会出现背后捅刀的。大试炼里能笑到最后的才是赢家，而提前出尽风头的通常都走不到最后。就在林剑霜为张川担心之时，吕安安却在一旁笑得合不拢嘴，他还沉浸在崔浩辰带来的快乐中无法自拔。此时崔浩辰的直播虽已关闭，但关于他的各色段子却火了起来，其团队成员的黑料也被挖了个底朝天，诸如队长崔浩辰与2位女队员不得不说的三角恋，国民女神李秀媛同时交往崔浩辰与郑中国，法师金焕中是游侠金秀妍的舔狗。这一通深扒下来，瓜是越来越大，越来越甜，5人之间的恩怨情仇都够拍一部汉剧了，看得吕安安等吃瓜群众是直呼过瘾。也正是拜这一出好戏所赐，本届大试炼的受关注度也超过了以往，几乎所有参与者的直播间都涌入了大批观众。只不过大家想看的并不是开启直播的参与者，而是希望在他们的第3视角中看到张川。外界一片狂欢，而枯豪山脉内也是风云涌动。此时苏晨星立于一柄飞剑之上，面露微笑道：这才刚开始不到1小时，张川就开始 PVP 了，估计不用等到中期，他的坐标就会暴露。畜生，我必须要他还债。一旁的全智勋用手枪顶了顶帽檐，恶狠狠道：上一次的切磋他差点没死在张川手上，若非有3星药业提供的 S 级药物，他的职业者生涯都要因此葬送。而乾隆小队也因此败绩，成为了各工会的笑柄。对于他们来说，这次大试炼可以输，但张川必须死。苏晨星望了一眼全智勋，安慰道：东海、江南2大学府已经达成了联盟，在决赛圈之前，他们会优先淘汰张川。而且阴府、大汉那帮人也将其作为第1击杀目标，我们只要在后面看戏就行。全智勋听罢，点了点头。经过上一次切磋，他已经知道了张川的实力，这个人的战力强得有些离谱。败自己的时候还仅仅是24级，而在经过林剑霜的1对1指导后，他只会比以前更强。现在即便是乾隆小队一起上，都未必是他的对手。要淘汰他，只有寄希望于各大学府的连番阻击了。现在还仅是大试炼的刚开始阶段，各个团队相互遭遇的概率极低。可随着神域意志的刻意引导，团队间遭遇的几率会越来越高，直到大部分的团队任务完全相同。到那时，除非张川不做任务，否则就必会与人相遇。想到这，乾隆小队成员的脸上都浮现出了笑意。在他们眼里，
这场大试炼就是针对张川的歼灭战，不光东海、江南联合3座学府会参与其中，还有来自英府、大汉、孔雀王朝等国的职业者。他们想要在大试炼中取得好成绩，就必须要过张川这一关。没办法，谁让他强大的？木秀于林，风必摧之。独行的孤勇者早就成了全民公敌了。噌，4柄飞剑出鞘，悬于当空。苏晨星飘然转身，对4名队友说道：“大家打起精神，有条件的话，我还是希望我们能亲手解决张川，为乾隆小队证明，为乾隆小队证明。”4人振臂高呼，纷纷跳上了飞剑，随后与苏晨星一起御剑疾驰，朝东北方向飞去。枯豪山脉的另一边，张川正在一条狭长的河谷中飞行。由于河谷内水雾弥漫，若是高空巡航的话，很容易错过要寻找的河谷小屋，因此张川只能选择低空飞行，直面河谷中隐藏的危机。而猩红嗅觉的存在，也能让他能提前发现危险，从而进行超视距打击。这一路下来，倒也顺畅无比。在河谷中飞行了约有20分钟后，突有一股强大的气息扑面而来。张川微微皱眉，立刻开启了猩红嗅觉。通过搜地雷达的显示，他看到了一颗巨大的红点，就在前方800处。这红点要比其他的大上4、5圈，应该是首领级魔物。张川暗道，打起了12分的精神。这是他在大试炼中偶遇的第一头首领级魔物，希望能有一场势均力敌的战斗。说势均力敌或许有些奢望，至少要打个有来有回吧。谨慎向前数百米，张川终于看到了前方魔物，那是一条足有50米的巨型蟒蛇，它正盘踞在河谷中的一块三角形冲击岩上。这块冲击岩大概300平方米，中间竟还立着一座茅草小屋。这就是河谷小屋吗？张川双目一亮，以洞察术朝巨蟒望去。精英级魔物，猩红石环蟒，资质白银3星，等级45级，技能猩红毒物巨力绞杀铁山靠。分析力160敏80体100斤50。看破大若火大若雷小扛冰大扛毒。只是个精英级魔物，但是这个毒物有点麻烦啊。看到猩红石环蟒的属性后，张川有些头疼。荒野旅人这个成就天赋只能抵挡30级以下的毒素，可这头猩红石环蟒已经45级了，张川对它的毒素攻击可没有太多的抵抗力。如此的话，只能用远程攻击了。熊熊，2团金色烈焰瞬间凝聚，张川准备先发制人。而在这时，猩红石环蟒也发现了张川，它盘踞的身躯顿时直立起来，并张开了血盆大口。嘶嘶嘶，大量暗红色的雾气从巨蟒口中喷出，以极快的速度蔓延起来，瞬间笼罩全场。张川见毒物传播竟如此迅速，当即拉伸高度躲避。可下一秒，他就惊恐地发现奥尔良情况有些不对，那红色的毒物已经沾上了他的羽毛，正在发生着剧烈的化学反应。刺啦刺啦，腐蚀的声音逐渐变大，奥尔良的羽毛一把把掉落，仅是转瞬之间，其左翼就露出了白骨。笑！受到重创的战鹰已无法飞行，在发出一阵痛苦的啼声之后，便化作雷光消失。失去坐骑的张川当即向下坠去，跌入了迅速蔓延的浓稠红雾之中。呲呲呲，在接触红雾的瞬间，张川身上的魔能护盾就发出了阵阵白烟。见此，张川心中骇然，这毒物连 B 级的魔能护盾都无法抵挡。魔能膨胀，砰！引爆魔能护盾后，强大的能量立刻以张川为圆心爆开，瞬间驱散了身旁的毒物。趁这1秒时间，他又朝一旁的山壁上甩出了机械钩爪，将自己拉至了河谷岸边。紧接着，滚滚红雾再次袭来，张川单手一挥，瞬间打出了3发冰锥术。冰锥术是元素法师的前置技能之一，经过天赋全职高手的加强后，张川打出的冰锥不仅拥有恐怖的贯通伤害，更能在高速旋转的同时席卷出冰霜旋风。咻咻咻，3发冰锥拖拽着凛冽寒风飞出，眼前的滚滚毒雾当即如绸缎般被撕开，藏于其中的猩红石环蟒也显露了出来。啪啪啪，3发冰锥在石环蟒身边炸裂，锋利的寒冰碎片从其鳞片上掠过，竟是摩擦出了火星。由此可见，这条巨蟒的防御力也是强得吓人。嘶嘶，冰霜碎片虽然没有伤到巨蟒，但却是激怒了它。在一阵低吼之后，巨蟒不再吞吐毒物，而是蜷缩起了躯体。紧接着，轰！蟒躯猛然发力，猩红石环蟒犹如一杆血红长枪冲击而来。张川见此，果断使出了引流分身再加闪现，瞬间逃出10米之外。轰隆！山石崩塌，猩红石环蟒的这一击竟将整个山壁撞塌，炸起的碎石甚至飞出了100米之远。张川不禁有些后怕，如果刚才为了省技能而使用迅捷步伐，怕是不能在第一时间撤出这个打击范围。就算能堪堪躲过，那些飞射的巨石也够自己喝一壶了。比去哥。不过，这猩红石环蟒的表现倒是让张川十分满意，如此恐怖的力量，还真的给他造成了一点点压力，有点意思。此时的张川战意大盛，双拳合并后拉开，凭空召唤出了长枪游龙，喝道：“还有什么本事，都使出来吧！”而猩红石环蟒也像是对其回应一般，扬起巨尾，贴地横扫而来。横扫这个词用的不太准确，应该是碾压。面对着水缸般粗壮的身躯，张川也不敢正面硬刚，他一个纵跃跃至高空，想从上方发动攻击。然而那粗壮的蛇尾不仅有力，还极其敏捷。张川才刚刚做好攻击姿态，蛇尾又再次而来。无奈之下，他只得用踏空步闪躲。谁知越躲避越被动，那蛇尾竟如同鞭子一般，反复向空中的张川抽打而去。2段踏空步闪避，3段踏空步闪避。此时张川有些生气了，他感觉自己就像是个蚊虫一般，被这巨蟒抽的是上下翻飞。放肆！
以第3段踏空步躲过蛇尾之后，张川动了杀心，半空中的他将手中长枪舞成游龙，开启了笑之刃。舞动的枪尖上风絮涌动，发出了阵阵尖笑。与此同时，猩红十环蟒也扬起了蛇手，似要给张川最后一击。下一秒，第4段踏空步发动，张川将身后空气踏出了空爆之音，朝下方俯冲而去，而猩红十环蟒也弹射起身，朝空中撕咬而来。二为一体，重击！力量的瞬间倍增，加上枪尖上的风絮涌动，张川这一枪刺出，竟发出了好似龙吟般的笑声。猛烈的罡风围绕枪尖飞速旋转，犹如一条长龙灌入了猩红十环蟒的血盆大口之中。轰！只听一声巨响，整条猩红十环蟒竟被旋风贯通，水缸般粗细的蟒身立刻暴涨撕裂，化作了漫天血雾。与此同时，黑暗的石室内响起了一道妩媚的女声：“一个人就解决了我的宠物，很不错的血肉。”巨蟒的身躯在空中爆炸，造成了一小阵血雨，而独自站立于雨中的张川更是犹如魔神。恭喜你击杀了首领级魔物，本次战斗评价为 A， 获得双倍经验，你获得了点经验值，杀戮值增幅 5%， 你获得了点经验值，你获得了时效 buff， 武器淬毒猩红，你获得了稀有魔物材料猩红蛇骨，你获得了稀有魔物材料猩红逆鳞。仅仅是因为战鹰受伤就无法达到 S 级吗？这个评分系统要求还真是高啊！张川咂了咂舌，无所谓，击杀这种魔物也不是难事，付出与产出比算是很高了。换做其他团队来，还得按表现分配经验值。从独享经验这一点来算，张川的升级速度已经是正常人的5倍以上，更不要说动不动就越级杀怪，刷 S 级评分拿3倍经验，一个月走完别人1年的路也是情理之中。稍作心理安慰后，张川又看向了其他奖励。武器淬毒猩红，为所有冷兵器淬毒，持续时间至大试炼结束。有点东西，猩红毒素的厉害，张川刚刚已经见识过了，不说是见血封喉，也算是触之即死了。一旦大面积沾染，甚至连使用解毒药的机会都没有。放到善用各种冷兵器的张川手上，简直是如虎添翼。除此之外，剩下的2件魔物材料则更是让他喜出望外。猩红逆鳞可用于强化打造装备，其武器品阶不低于紫色，并随机觉醒初始词条：鳞片皮肤猛毒抗体，鳞片皮肤提升物理伤害 20% 减免，猛毒抗体获得 60% 毒素抗性，对60级以下毒素完全免疫，都是极品词条，觉醒哪个都赚翻了。张川心中大喜，毒素完全免疫，这是什么概念？饮鸩解渴都是日常操作了，鳞片皮肤就更不用说了，固定免伤是可以叠加的，20%已经非常高了，真不错。张川又看向了另外一件材料，最后一个猩红逆鳞是打造装备的材料，其固定觉醒的词条更是让他欣喜若狂。猩红蛇尾可用于强化打造武器，其武器品阶不低于紫色，并觉醒初始词条：可血锋锐。可血锋锐，这可是传说级别的稀有词条，一旦觉醒这个词条，武器就能通过吸收血液来自我强化，增加属性。若武器的位格够高，甚至能生出自我意识。林剑霜的那把血红长枪就是通过可血锋锐才觉醒了气魂，成为稀有的契约武器。极品紫装这不就来了吗？这一波人品爆发后，不知道我的阳寿还剩下多少。张川心中不免有些激动，单是这2件稀有材料就让他直接预定了2件极品紫装，其隐形价值可能都奔着上千万去了。收获满满，告一段落。张川满足的长舒口气，又望向了远处冲击岩上的茅草小屋，却是猛地一愣。只见那小屋门口不知什么时候多了一个身着红袍的人类，那是谁？张川眉头一皱，凝视而去。精英级魔物猩红隐士，等级40，资质黄金1星，技能分析看破。为什么都是问号？看到对方的信息后，张川猛地一愣，这魔物的等级并没有超过洞察术的上限，可为什么看不到其属性？难道是神域意志刻意隐藏了？神域意志给出的任务是将猩红奈恩根交给猩红隐士，而猩红嗅觉也未将其标注为敌对目标，因此张川也没有急于发动攻击，仅是谨慎朝其靠近。勇士，我等待你很久了。身着红袍的猩红隐士显然也看到了张川，等我很久，然后用猩红石环蟒来欢迎我。张川眉头微皱，心中腹诽。随后一个纵跃加踏空步便跳到了河谷中央的冲击岩上。那猩红隐士见张川到来，当即恭敬地低下了头。此人面色苍白，与猩红的衣袍形成了鲜明的对比，仅是用直觉判断就不像是什么好货。张川暗中将警惕拉满，对其问道：你这里收猩红奈恩根？是的，勇士，请跟我来。猩红隐士恭敬点头，微微侧身示意张川跟上自己，随后便转身走入了一旁的茅草小屋中。张川朝小屋门口看去，面露凝重。这草屋有2扇窗户，按道理里面会透光才对，可朝门口望去，小屋中竟是漆黑一片，这显然是不太正常。他并不是担心自己会遭到猩红隐士的暗算，以他现在的实力，40级的精英魔物完全可以随意拿捏。他担心的是，眼前的茅草屋会不会只是一个障眼法？但是无论怎么说，他都要进去看个究竟。毕竟神域意志的提示很明确，如果卡在这里，后续任务也就无法触发了。想到这里，张川深吸了口气，打起了12分的精神，走入了茅草小屋。嗡！才刚一踏入小屋，张川立刻感觉到了一阵眩晕。果然，自己被传送了。这座小屋还真就是个障眼法。张川的心立刻悬了起来，下意识地召唤出了狼牙匕首。
而在1秒之后，他却感觉到双脚落地，同时也闻到了一股潮湿的霉味，而在这霉味之中还有着浓郁的血腥气息。怎么看怎么诡异。张川屏住了呼吸，当即进入了隐匿状态，同时开启了夜视。夜视是赤后类职业的通用技能，其功能与名称一样，能够让人在黑暗环境下视物。除此外，张川的夜视还能提升五感的敏锐程度，这让他能在黑夜中获得360度的感知视觉。随着技能的施展，张川瞬间便适应了黑暗，而眼前的一切却令他打了个哆嗦。这是一座破败的石殿，其中长满了各色各样的古怪植物，不少身着红袍的人类忙碌于植物旁边，似乎在悉心照料着他们一般。而在石室的中央，则有着一方20平米大小的药池，里面盛满了猩红的液体。你已进入了独立秘境，该秘境时间流速是现实世界的倍。突如其来的提示让张川为之一愣，他在大试炼的资料中可没有看到过进入独立秘境的案例，自己怕不是又开启了什么隐藏事件吧。正想到这，一道温柔而又妩媚的声音凭空响起：我的勇士，请你将猩红奈恩根投入药池，我会为你降下祝福。这么便宜的勇士。一听这声音，张川立刻双眉紧锁，自己不过采集了几株魔化植物而已，就一口一个勇士了。DX 诈骗也得聊个几回合再喊兄弟吧。面对这颇具蛊惑之意的魔音，张川有些头痛。如果这是战斗关卡的话，事情倒简单了，他有信心在1分钟之内将石室内的所有活物击杀。但如果是解谜关卡的话，那就触到他软肋了。沉默几秒后，神域意志没有给出任何提示，张川还是硬着头皮走到了药池旁。他这才发现，那猩红色的液体中竟还浸泡着一个人。见此，张川不禁倒吸了口凉气，这情景实在太诡异了吧？所有人的任务都是这种风格的吗？还是只有自己在玩恐怖游戏？怀着忐忑的心情，张川将背包中猩红奈恩根全部投入了药池之中。咕咚咕咚，猩红的植物落入猩红的液体中，开始急速溶解。啊，舒服！那道女生长叹一声，好似获得了满足。而在这时，猩红的药池中也涌出了大量气泡，好似沸腾了一般。张川下意识朝池中看去，只见一个女性干尸缓缓浮了上来，那干瘪的皮肉正贪婪地吸收着药性，并一点一点地膨胀起来，转瞬间便恢复了弹性。几秒后，那具干尸变成转化为了一具皮肤光泽、曲线完美的酮体。张川向神域意志发誓，这是他见过的最诱人、最妖艳的躯体。然而，不等他继续欣赏，那酮体透红的白皙皮肤又快速干瘪了下去。转眼间，完美无瑕的酮体再次化为了干尸，好似刚刚的那股药性并不足以支撑其恢复。还是不够。妩媚的声音响起，语气中满是失望。张川撇了撇嘴，也有些失望。这当然不是因为没看过瘾，而是因为神域一直提示他任务已完成，但是竟然没有任何的奖励，连经验值也没有，这算什么？就在这时，那道妩媚的声音再次响起：谢谢你，我的勇士，我将为你降下猩红赐福。赐福的方式有2种，一是成为我的眷者，你会获得掌控欲望的能力；二是成为我的一部分，与我共生，肆意放纵。我猜你一定会选2吧？什么意思啊？你在教我做题？听到此话，张川下意识往后退了一步。与此同时，耳畔也响起了你神域意志的提示：激活可选任务。任务1，击败猩红女士可获得成就天赋。任务2，接受猩红女士的初拥，成为魔神容器。这还用选？魔神容器是什么鬼？没个10年脑血栓都不会选任务2的好吧？匕首一横，张川用行动做出了选择。而在这时，诡异的一幕发生了。只见那猩红的药池内浮现出了无数密密麻麻的眼睛，一具干瘪的尸体从中坐起，正对着张川发出咯咯咯的笑声。张川骇然，以洞察术凝视而去，瞬间便觉得头脑一阵剧烈眩晕，全身竟不自觉地站立了起来。这感觉与当时用洞察术凝视阿努比斯一样，就是那种以蝼蚁之身仰望神明的感觉。难道他也是神明？就在张川骇然之时，干尸枯黄的缓缓抬头，稀疏湿漉的长发滑到两旁，露出了空洞的眼窝，其中正闪烁着猩红的光芒，摄人心魄。完美而强大的血肉。猩红女士两眼直勾勾地望着张川，仿佛在欣赏一盘美味的菜肴。她的声音极尽妩媚，又带着些许空灵，仿若是由心灵传输而来，直击灵魂。一个32级的人类，竟然拥有如此力量，真是太好了！一想到那鲜美的血肉，猩红女士不禁大笑了起来。这笑声娇柔无比，可却是从一具干尸身上发出的。这一幕看得张川是头皮发麻。就在这时，猩红女士的双眼骤然迸发出红芒，一股恐怖的精神波动由那空洞的眼窝中射出。张川本能的想要后退，但发觉自己的身体已经不受控制了，视线也逐渐的模糊了起来。他只感觉干尸的眼窝正在无限放大，犹如一个无底深渊，不断拉扯着自己的意识。张川顿感天旋地转，下一秒，他的身体便不受控制起来。同时，那些身着红袍的猩红隐士都围到了药池边缘，口中喃喃不断，仿佛在颂唱着不知名的经文。耳畔是稀碎的喃喃之音，眼前是近在咫尺的深渊。这一刻，张川的所有技能全部失效，思绪更是形同江湖，完全无法操纵自己的身体。他只能眼睁睁看着7、8个猩红隐士将自己抬起，而后投入了猩红的药池之中。再次睁眼后，张川发现自己置身于一座宫殿之中。宫殿内的色彩以红黑为主，装饰极尽奢华，巨大穹顶之上绘制着带有宗教意味的诡异画作，脚下则是猩红的地毯，
延伸至宫殿尽头的王座之上。一名身着贵族长裙、金发蓝眼的女子见张川到来，缓缓从王座上起身，踏着优雅的步伐款款走来。10步、5步，金发女子缓缓走至了近前。对于她的美艳，张川无法用言语描绘。比去格，对方的一举一动都是雷天勾地火，这种感觉极不对劲。张川虽是兽血沸腾，但也意识到了不对。美女咱也不是没看过，但也没有这么冲动过呀。越是危机关头，越要保持冷静。张川努力地克制自己，想要开启技能逃离。然而他的身体依旧无法动弹，技能更是全部禁用。现在唯一能够尝试的就只有开启人黄血脉了。而在这时，那金发女子已伸出了双手，好似要拥抱张川一样。同时，张川也在其润泽的红唇下看到了2颗锋利的尖牙。血族初拥，我知道了。张川猛然的一愣，记得之前谈论血脉的那篇帖子提到过，高等血族能够通过吸血的方式将他人转化为自己的同类，甚至是奴仆。这其实也是觉醒血族血脉的一种方法。还有这一个十分动听的名字，叫做初拥，即初次被血族拥抱，吸食血液。当然，这种觉醒方式在法律上是禁止的，因为通过初拥转化为血族的职业者将会永远受制于他的转化者，生与死都被其操控，和奴隶没什么区别。张川可不想成为谁的奴隶，即便眼前的猩红女士美艳无双。好，内心一阵怒吼，人皇血脉开启。轰！席卷的罡风拔地而起，近在咫尺的金发女子发出了凄厉尖笑，犹如恶鬼咆哮。与此同时，整座宫殿都开始剧烈的摇晃起来，墙壁上出现了道道迅速蔓延的皲裂痕迹。轰隆！宫殿彻底崩塌。啪！张川感到灵魂深处传来了一声脆响，眼前的事物瞬间化为了碎片。再一回神，他竟回到了那昏暗的石室之内。他发现自己正站在血池之中，而那个搂住自己脖颈的金发女子也恢复了干尸的模样。操！张川一阵恶心，一个膝撞便将其顶了出。啊！石室内回荡起一阵凄厉的嘶吼，竟然能破解全能力量，你为什么会有这么高的位格？快杀了他！此刻，猩红女士的声音不再妩媚，而是充满了恐惧、憎恶与疯狂。刷！刷！这时，一旁的猩红隐士们也露出了本来面貌，他们都是长着尖牙利爪的血族，俗称吸血鬼。张川把持匕首就要抵挡，可在此时，干尸的眼窝再次迸发出红芒，发动了精神类攻击，欲望掌控。嗡！无形的力量再次侵入张川的灵魂。然而，这一次张川仅仅感觉脑袋微胀，并没有出现任何的不良反应，反倒是那干尸受到了无形力量的反击，竟抱头嘶嚎了起来。不过，这一次精神攻击也让张川出现了 0.5 秒的停顿，导致他没有第一时间挡住吸血鬼的攻击。锵锵！吸血鬼们的利爪狠狠击打在了张川身上，仅仅是在魔能护盾上留下微微涟漪，连破防的都做不到。魔能膨胀，抵挡住第一波攻击后，张川立刻引爆了护盾，10余头吸血鬼被应声弹飞。紧接着，收割鬼步踏起，血脉开启，地灵生效。张川的4项属性齐齐提升 100%。随着收割鬼步的发动，他的身影当即化成了肉眼无法捕捉的鬼影，穿梭于石室之中。吸血鬼们见此情景，皆是露出恐惧的神色。他们天生具有敏锐的五感，反应力与敏捷更是在魔物之中拔尖。可在这个人类面前，竟如同迟缓的巨石傀儡。啊啊！凄厉的嘶吼此起彼伏，眨眼之间，吸血鬼的头颅就已滚落遍地，随后化作了一团团灰烬。那具猩红女士所化的干尸见此，更是心下骇然，眼窝中的红芒都暗淡了几分。这些卷者的等级可都是35以上，竟然被这个32级的人类瞬间斩杀。他真的是人类吗？不，绝不是。他能破解自己用全能营造的幻境，证明其本身就拥有极高的位格，否则不能抵抗全能力量。而人类怎么可能有如此之高的位格呢？正在他胡思乱想之际，张川却已冲至了近前。猩红女士猛地吐出一口猩红毒雾，随即向后退去。虽然这具干瘪的尸体仅是容器，但却承载了自己的神魂，在找到新容器之前，绝不能被人破坏。这样想着，猩红女士不断喷吐红雾，想要将整个石室填满。对于她来说，事情还有转机。只要这个人类被毒雾腐蚀而死，她照样能将其转化为容器。不过，模样可能会丑陋一点，就和现在这具干尸一样。但那有什么关系呢？只要能降临现世，还怕没有俊俏的容器？想到这，猩红女士竟发出狞笑，成为我的容器是你的荣誉，我可是神明啊！然而下一秒，她却感到了一阵天旋地转，其快速晃动的视线里，竟然出现了自己那具无头的干尸。不！凄厉的嘶吼响起，头颅落地，同时那无头的干尸也开始寸寸碎裂，不断有红色流光从中飞出，在石室内旋转飞舞起来。此刻，整间石室都铺上一层诡异的血光。同时，猩红女士那愤怒声音又回荡了起来：“人类，你成功的激怒了我，这具干尸仅仅是我的容器而已。魔神永恒不灭，我们还会再见面的。那我等着。”张川点了点头，倒是有些期待。这是他第一次切实听到魔神2个字。此前，他翻遍了所有可查的资料，都没有看到关于魔神的任何注释。现在似乎有人能回答这个问题了，但激烈的战况却让他没有时间问出口。想必对方也不会回答自己吧。随着红色流光的飘散暗淡，石室内再也没有了其他的声音。恭喜，完成任务击败猩红女士，本次战斗评级为 A， 奖励双倍经验，你获得了点经验值。杀戮值增幅 5%， 你获得了点经验值。
首次击败魔神化身，获得了成就天赋。只有一个成就天赋，张川眉头一皱，因为自己独自一人的关系，这任务不可谓不凶险。要是没有人皇血脉，肯定是要栽在这里了。就这种难度的任务，好歹也出一件紫色装备才像话吧。而且还是跟魔神有关，光是这一点，逼格就已经拉得很高了。这个成就天赋一定很牛逼。想到这，张川赶忙朝天赋望去。SSS 级成就天赋毒神者，比去格，你的攻击与技能可对神明生效。一句简单的介绍，在张川心中掀起了惊涛骇浪。技能可对神明生效，这是什么神仙天赋？张川呆立在原地，久久缓不过神来。在星际元的中，只有一个主神，那就是神域意志。它是一个用任何理论都无法解释的存在。这个毒神者技能不是用来砍神域意志的吧？想到这，张川不禁惊出了一身冷汗。但很快他又否定了，这天赋不就神域意志给的吗？哪有赋予别人力量来砍自己的说法？如此看来，这里所说的神明就只可能是指八圣灵，又或者是所谓的魔神了。八圣灵出自于元神域游戏的创世设定，分别为时间、秩序、艺术、战争、自然、智慧、生命、光明8位圣灵，也是所有祭祀职业者所侍奉信仰的神明。除了这些以外，还有许多异教神，诸如亡灵法师信奉的死神、暗影巫医供养的野祭神。职业者一旦选择了由异教神所主导的职业途径，便会被八圣灵视为异教徒，将不再享受圣灵魔法的加持。极端的异教神信徒更是会受到圣灵魔法的伤害。就比如说已经被明令禁止的职业亡灵法师，这些人都是开挂了吗？才过多久就已经做到第5个任务了？看到排行榜的张川不禁的有些莫名其妙，大家任务的难度差别这么大的要半个小时的时间就拉开这么大距离。随后他又看了看杀戮榜与收获榜，还好收获榜倒是稳居第一，但是杀戮榜怎么也跌出前3了？这半个小时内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张川立在原地思索了一阵，突然恍然大悟。在进入这个独立秘境时，神域意志曾提示过秘境内的时间流速是外界的倍，也就是说自己在这里面待了半小时，外面却已经过去了50个小时。我去，竟不知不觉浪费了将近3天的时间。张川一拍脑门，赶紧走出了传送阵。在一阵轻微的眩晕之后，张川又回到了河谷小屋之外。此时正是傍晚，整座河谷都蒙上了一层深红色，呼啸的风声犹如万鬼哭嚎，令人不寒而栗。这时系统的提示再次响起，触发下一步任务，击杀腐败龙狮。腐败龙狮位于瘴气山谷，瘴气山谷好像离这不算太远。张川打开地图确认好方位后，立刻召唤出了战鹰疾驰而去。枯豪山脉，瘴气山谷。淡黄色的瘴气中，张川前进。这里到处都是堆积在一起的腐败尸骸，偌大的山谷连一株植物都看不到，其中食腐类魔物随处可见，有被部长满肉球的食腐地龙，有全身亏来的食腐尸鬼，还有烂的只剩下躯壳的各色亡灵生物。而淡黄色的瘴气中更是含有大量的病菌。好在这瘴气的毒素等级不高，靠着荒野旅人的成就天赋，张川身在其中甚至都不需要服用抗毒药剂。只不过这味道就过于酸爽了，在这能见度极低的地方，张川也不敢大摇大摆的骑乘战鹰。那腐败龙狮属于亡灵类生物，只要它在沉睡，就和尸体没有什么区别，这种目标是不会触发猩红嗅觉的。因此张川只能在山谷中前行，以肉眼在寻找自己的任务目标。他有预感，腐败龙狮肯定是被埋在成堆的尸骸中，瘴气越浓郁的地方越有可能发现。此次就在张川全神贯注地观察每一具尸骸时，一道剧烈的爆炸声将他吓了一哆嗦。有情况，瘴气山谷中可没有会使用火焰的魔物，这里这爆炸很可能是自制业者造成的，不知道是敌是友。张川眉头微皱，决定上前打探一番。如果是大汉等国的职业者，最好是先下手为强，他可不想自己对付腐败龙狮时遭到别人的暗算。很快张川便来到了一处悬崖旁，下方的瘴气竟是呈现出了土黄色，似乎更加的浓郁了。而在这浓郁的瘴气中，正有2拨人马上演着追逐战。咻！一个个忍者装扮的职业者在瘴气中疾驰而过，犹如一只敏捷的黑猫一般追逐着自己猎物。而在他们前方奔逃的正是叶卡捷琳一众人等。这要求，张川微微一愣。在进入枯豪山脉前，雄域的职业者们就分为了3队，每队10人。有一支队伍不幸被传送至了首领级魔物的洞穴中，当时就遭到了毁灭性打击，全团覆灭。而另外一支队伍则是与2队大汉职业者相遇，现在还在激战中脱不开身。叶卡捷琳所带领的这支队伍更是遭到了阴府忍者们的偷袭，在第一波战斗后就损失了3人。现在他已经带领剩余的人手逃进了瘴气山谷，想要借助瘴气来隐蔽自身的气味，逃避追杀。然而他们还是小看了忍者的追踪能力。咻！10余道带着起爆符的手里剑刺破瘴气而来，一名断后的雄域狂战士当即在阵阵爆炸中倒下，雄域团队再减1员。可恶！叶卡捷琳怒骂一声，当即停下脚步，回身打出了一发冰毛术。轰！冰毛击打在地面上，立刻掀起阵阵极寒旋风。比去格！顿时整个山谷的温度骤然降低，就连那黄色的瘴气里都凝结出了冰晶。我受够了，再这么跑下去，我们会被他们一个接着一个淘汰。听到叶卡捷琳的话后，其他雄域职业者们也停下了脚步。作为战斗民族的他们，被别人当作猎物一样驱赶了这么久，心中早就是窝火难当了。王女，跟他们拼了！
让这群崽种见识见识战熊的怒吼。一个身材魁梧壮汉猛捶身上的重甲，提着一柄足以当作盾牌的大剑走到了叶卡捷琳的身前，同时其他的雄域也回转过身来，列好了阵型。此时他们的队伍配置已经遭到了破坏，除了一名祭祀和一名前排盾战，其余的都是魔法输出位于赤后卫。这样的阵容对上技能诡异、手段狠辣的忍者职业，后排的压力会非常之大。但是也正如叶卡捷琳所说的一样，他们根本就摆脱不了忍者的追杀。此时绝地反击，至少还有一线生机。好，一道咆哮声起，雄域的重甲战士率先开启了血脉之力。他本就魁梧的身躯迅速暴涨起来，整个人又壮硕了一圈，其面部也生长出了棕色的毛发，呈现出了半熊人特征。这是只有雄域人才能觉醒的血脉之力，开启后能获得 50% 的力量与体质加成，同时还会获得雷电属性的附魔伤害。这不仅能让擅长防御的盾战获得输出，也能让擅长输出的狂战获得更强的抗击打能力，几乎是雄域战士职业人手必备的血脉。而在雄域还有另一种特色血脉，那就是高贵的血精灵血脉。该血脉在提升精神与敏捷属性的同时，还能赋予职业者冰霜属性的附魔伤害，对于法师、斥候类职业都有极大的提升。在盾战士开启半熊人血脉后，位于后排的职业者也纷纷开启了血脉。精灵尖耳、冰蓝色的眼眸、圣雪的白皙皮肤，其无论男女都在开启血脉的一瞬间颜值暴涨。这血脉自带的皮肤不错。见此，躲在暗中的张川不禁啧啧称奇，下意识朝叶卡捷琳望去，却发现他的外观竟与其他血精灵有很大不同。满是瘴气的山谷内，蓦地风雪大作，骤然降低的温度差点没让张川打一喷嚏。定眼望去，呈现出血精灵外观的叶卡捷琳已漂浮至了半空。然而与其他人不同的是，他的身后竟凝结出了一对冰霜羽翼，那羽翼晶莹剔透，爽气缭绕，好似每一只羽毛都是吹毛断发般的锋利。而本就貌美的叶卡捷琳在这冰霜羽翼加持下，更像是神女降临，令人移不开目光，却又不敢直视。这就是雪女王吗？看起来很高端的样子。张川喃喃道。据传，雪女王其实是一位强大的首领级魔物，在末日和开荒年代中，她与熊王共同统治着魔物肆虐的熊域。后来，英雄雷曼夫斯在北方抵挡了魔物，并得到了雪女王与熊王的认可，在其帮助下重建了现在的熊域。此后，雪精灵、半熊人力量就一直流淌在熊域职业者的血液中，而雪女王与半熊人帝王的这两种纯血，只有熊域的王族才能觉醒。不愧是王女，这血脉从外观看就是 SSR， 但强度上似乎不如我的人皇血脉。张川一边观察着下方局势，一边比较着自己的血脉。叶卡捷琳的第二阶段虽是极其养眼且气势逼人，但围住他们的忍者却没有一丝的退却。从这一点来看，就不如人皇血脉了。要知道，张川在峨眉山脉开启血脉时，可是同时镇住了3头80级以上的猴王。唯一可惜的是人皇血脉没有外观加持。正在张川思绪纷呈之时，崖壁下方的战斗已然打响。不知火，好火球！只见5名忍者同时上前，双手飞速结印后，便朝着叶卡捷琳喷吐出了巨大的火球。汹涌的火焰与裹挟着冰晶的寒风碰撞，顿时化成了漫天雾气，战场的能见度骤然降低。糟了！后排熊玉盾战士大呼不妙。与此同时，水雾中便传来了一声惨叫。张川虽在崖壁上俯视，但超标的敏捷与精神却赋予了他超凡的感知力，轻易捕捉到了战斗的细节。在雾气弥漫的瞬间，5名忍者便开始进场了。一名熊玉职业者才刚刚将剑士搭上弓箭，2道黑影就从他的前后方交织而过，似乎是用铁链缠住了其身体。随着铁链的绷紧拉直，那名女弓箭手的身体顿时一分为二，涌出的鲜血顿时染红的雾气，叶卡捷琳的队伍再次减员。这就是忍者吗？果然是最强刺客类。张川深吸一口气，有些震惊。忍者不光拥有超高的速度与要害打击能力，更能使用各种奇奇怪怪的忍具。刚才的那条铁链应该就是名为血蛟龙的杀人锁链，可有2至4名忍者同时操控。这血蛟龙上布满了锋利的刀刃，一旦缠上目标，仅需施以巧劲就能将其绞杀。可以说，忍者的所有技能都只服务于秒杀2字，几乎不会有什么繁琐拖沓的战斗过程。除了这干净利落的杀人术外，还有一点更让张川感到心惊，那就是忍者们对忍术的运用。从刚刚那好火球的气势来看，杀伤力应该不亚于焚化火球，这也没什么好惊讶的。忍者的忍术能媲美魔法，已是不争的事实。张川惊讶的是，忍者们用火与冰的碰撞，制造出了大片雾气，借用他人的魔法，创造出对自己有利的战场环境，这十分值得学习，而且还是在第一时间就做出如此处理。很显然，这群忍者已经将叶卡捷琳的能力给摸透了，并且做了针对性的战术布置，局势不太新鲜啊。张川心中暗道，叶卡捷琳的实力虽然不弱，但忍者们也是有伴儿，自己不出手的话，他这关大概率是过不去。再观察一下吧。英雄救美是每个少年都幻想过的情节，但张川觉得还是不要急着上头为好。他可没有忘记自己被各大学院的红眼病给盯上了，介入这场战斗，无论输赢都不占好处，输了直接被淘汰，赢了增加杀戮值。要是杀戮值超过15，自己的坐标可就要全图广播了。思绪纷呈之际，崖壁下方的战斗已经进入了白热化。叶卡捷琳的每一次魔法攻击都会造成剧烈的冰霜旋风，属于每次平 A 都能打出 AO 的选手。这冰霜旋风不仅能减缓移速，更是在地面上凝结出了一道道冰刺。在此环境下，忍者们身法也受到了极大的限制。不过，他们依旧占据了上风。
不光是人数上占优，在战斗手段上更是变化无穷。在这20名忍者中，有影、不知火、风魔里等诸多流派的忍者，其技能相互配合起来，更是会产生难以预料的化学反应。雄域职业者作战虽然勇猛，但他们的属性却只有冰霜与雷电，还是过于单一了。没过几个回合，双方又增添了伤亡，5名忍者被冰矛贯穿，碎裂为了冰块，2名忍者直接在雷霆之下化为了灰烬。而雄域这边也有2名冰霜法师与1名祭祀被割去了头颅，化作白光淘汰出局。至此，叶卡捷琳这边仅剩下了2人，一个盾战，一个法师。他们背对背的靠在一起，皆是气喘吁吁。叶卡捷琳握着法杖的手已经在微微颤抖，他刚刚连续释放了不少大范围的魔法，现在魔力已经透底，就连身上的寒冰护盾都快支撑不住了。而忍者这边虽然还有13人，但损失也接近了一半。此刻，他们正将叶卡捷琳那团团围住，竟在大优势的局势下对峙了起来。不对，这群忍者一定在等着什么。张川见此，眉头一皱，忍者选择与叶卡捷琳对峙，绝不会是因为惧怕了，他们一定是事先埋下了伏笔。想到这，张川不动声色地召唤出了5月重剑，再不出手的话，叶卡捷琳必定会淘汰在这里。虽然他没有向黎路遥承诺过什么，但别人毕竟也帮了自己那么多回，如果就这样不管不顾，眼睁睁看着叶卡捷琳被淘汰，张川心里还真有点过意不去。就在这时，整个山谷突然剧烈摇晃了起来，而那些忍者们竟像是事先知道一般，齐齐飞身退去。同时，叶卡捷琳等人也感觉到了不对，有些茫然的四下张望起来。突然，开启半熊人血脉的盾战大吼一声：“不好，有强大的魔物靠近！”半熊人血脉属于亚人种，对于危险感知的本能倒是要强于以魔法见长的血精灵。此时，半熊人盾战已经感知到了那头强大魔兽的位置，就在自己的脚下。轰隆轰隆，那名盾战士才刚刚喊完，地面就开始剧烈颤动起来。只见他一把扔开手中的重剑，猛地转身，竟将叶卡捷琳推出了7、8米远。而当他做完这一切后，其站立的地面便突然塌陷出了一个半径5米之宽的天坑。瞬间，盾战士被天坑吞噬，落入了无边的黑暗之中。紧接着，坑洞中又传来震天的怒吼。听到这声音后，就连张川都是猛地一哆嗦。这是龙的吼声，难道是腐败尸龙？张川双目一亮，怪不得半天都找不到他，原来是被这群忍者操控了。正想着，一颗龙首便从漆黑的坑洞中探出头来。那龙首的腐败程度已高达90%，褐色的骨头上只剩下了一层干瘪的皮肉，嘶吼之余还散发着足以令人窒息的恶臭。首领级魔物腐败尸龙，等级50，资质黄金1星，属性技能分析看破，等级超标了。张川眉头一皱，他的洞察术虽经过了天赋强化，但也只能看到高于自己15级魔物的属性。这种级别的魔物对于不到40级的职业者极其致命，给自己分配这样的任务，他合理吗？难道神域意志真的在针对我？张川努了努嘴，现在也没工夫考虑这些了。重型卡车般大小的龙狮已经爬出了坑洞，正朝着叶卡捷琳爬行而去。刷刷刷，躺倒在地的叶卡捷琳顾不得起身，直接挥舞法杖打出了一发冰毛术。砰！冰毛刺在车头般大小的龙首之上后应声碎裂，却仅是让前进的巨龙稍稍停顿了一下，并没有造成明显的伤害。可这一击却是激怒了龙狮。好！龙狮仰天咆哮一声，而后喷吐出了一道蓝色龙息。冰墙！叶卡捷琳再次扬起法杖，在自己与狮龙之间树立起了一座长达5、6米之高的冰墙。轰！龙息绽放，迸发出了阵阵魔力波动。那看似坚固冰墙，在遇上龙息之后，竟如同奶酪一般瞬间融化。此时，围绕在叶卡捷琳身边的忍者已没了踪影，他们的计划已经得逞，剩下的就交给腐败龙狮了。完了！叶卡捷琳不禁闭上了眼睛，他的魔力已经不足以支撑其释放魔法了，而且单凭自己一个法师与祭祀，是不可能击败这头腐败龙狮的。竟然只走到了这里，我果然是个失败者。面对形貌恐怖而又恶心的腐败龙狮，叶卡捷琳倒露出了苦涩的笑容。大试炼的折戟会导致他彻底失去竞争王位的资格，这次失利不仅无法将雄玉从腐朽贵族中解放出来，来拿自己的余生恐怕都要在软禁中度过。无论如何，我至少做过。想到这，叶卡捷琳猛然睁眼，直视向步步逼近的腐败龙狮。就在他准备承受其死亡龙息之时，却有一道金色的火焰降临，重重砸在了龙首之上。轰！金色火焰绽放而开，腐败龙狮高昂的龙首好似承受了千钧之力，竟狠狠砸进了地面之中，震起了无数骸骨与尘埃。叶卡捷琳艰难地睁眼望去，只见一个浑身萦绕着金色火焰的身影正立于自己身前。你是？叶卡捷琳娜下意识问道。龙玉，张三爷。张川有些中二地答道，随后转身单手一挥，便以魔能潮汐将倒地的叶卡捷琳推出了10米之远。与此同时，腐败龙狮也再度扬起了龙首，蓝色的龙息在其口中汇聚，下一秒就要喷吐而出。而张川却是双手握剑，施展起了3段蓄力。张川，竟然是龙玉的张川！被推出10米的叶卡捷琳才刚刚落地，就立刻缓过了神来。龙玉那举国奏响战歌的一战，他还是知道的。对于那个16级就敢于单挑上百魔物的守村人，雄玉的职业者也是充满了敬佩之情，更有不少人将其当作偶像。而叶卡捷琳也对张川抱有极大的好奇，早在大试炼开始之时，他就知道此人也会参加。本想着在决赛圈总能见上一面，却没想到会这么快遇上，还是在自己如此狼狈的时候。想到这，性格高傲的叶卡捷琳不禁有些惭愧，
下意识朝张川看了过去，却当即愣住了。他在龙息面前蓄力，叶卡捷琳不禁哑然失色。他看过的3段蓄力，最快也需要3秒才能完成。难道这个人可以硬抗龙息？不对啊，那可是连自己的冰墙都能瞬间融化的火焰，要喷在人身上，还不瞬间成为渣渣？参与大试炼的职业者最高仅是39级，即便是防御最强的盾战，也不可能抗住这种攻击。嗡！正当叶卡捷琳心惊之际，张川的身上就闪烁起了一道金光，随后重剑横向挥出，竟是打出了一道燃烧着金色烈焰的剑气。轰！剑气直轰在了腐败龙狮的龙首上，那蓝色的龙息还未凝聚完成，便被剑气刺破，在其嘴中炸开。一时间，蓝色、金色的火焰交织于一处，迸发出了阵阵冲击波。好！受到重击的腐败龙狮发出一阵凄厉的嘶吼声，竟是趴伏在了地面，开始不住地抽搐起来。见此，叶卡捷琳惊的嘴巴都合不拢了，一击就把50级的首领级魔物打成这样，这是什么样的攻击力啊？当然，此时惊讶的还不止他一人，就连张川也是直接愣在了当场。咋回事？碰瓷呢？他对自己的伤害还要有把握的，虽然开启了阴魂技能神魔烈焰，但是不至于一个3段蓄力就秒杀腐败龙狮啊，这是怎么回事？同时，在瘴气山谷中的一个角落，一名忍者正抱头哀嚎，他的意识正在被一股不知名的力量吞噬。瘴气缭绕的山谷内，一名紫衣忍者正在阴影中抱头嘶吼。神谷队长，你怎么了？身旁的忍者侍从当即单膝跪地，紧张询问道。神谷痛苦哀嚎着，艰难从牙缝中挤出了一句话：我的精神在被灼烧，不，我要停止操控。说着，神谷在胸前飞速结印，解除了术法。嗡！随着一声轻响，神谷的意识瞬间恢复了清明，从痛苦中解脱了出来。他跪坐在地上，大口地喘着粗气，好似劫后余生。忍者侍从见其精神逐渐恢复，便继续询问道：队长，到底发生了？是腐败龙狮在反抗你吗？不。神谷摇了摇头，心有余悸。有人用一种金色火焰攻击了腐败龙狮，这火焰竟然能够直接灼烧意识，而我用瞳术操控腐败龙狮时，意识是与其相连的。忍者侍从瞪大了眼睛，所以你的意识也遭到灼烧了，那岂不是无法再操控龙狮了？比去哥，没错。神谷点了点头。腐败龙狮摆脱控制后会恢复所有战力，龙始终很记仇的魔物，即使死了也一样，他不会放过这里的任何人。通知大家先行撤退吧。可是队长，忍者侍从有些犹豫，问道：我们还没有完成任务啊。没关系。神谷望向腐败龙狮的方向，腐败龙狮可是50级的首领级魔物，叶卡捷琳很难能从腐败龙狮的爪下活着逃出，即便是侥幸生还，也会耗损巨大。只要我们的内应还在，就还能找到他。而且，说到这，他又长叹了口气，望向了侍从。我们小看了叶卡捷琳，这次的损失也很大。嗨！忍者侍从低头领命，随后快速结出了眼花缭乱的手印，喝道：阴遁耳语之术。忍术施展之后，躲藏在瘴气山谷中的忍者们立刻听到撤退信号，再用眼神相互确认后，飞速逃离了战场。而他们发出的动静虽然轻微，但还是被张川察觉了。这群人都撤了，为什么？张川心中嘀咕，有些不解。不过这时也没时间去思考这个了。身前的腐败龙狮还在抽搐，这是击杀他的最好机会。二维一起重击，技能发动，萦绕着金色火焰的重剑猛然劈下。而在这时，一扇古翼突然展开，护住了龙首。枪！重剑狠狠劈在了古翼之上，迸发出了四散的火星。巨大的反震力从剑柄传出，张川紧握剑柄的顿时虎口崩裂。好硬！突如其来的刺痛让他下意识地松开了手，五岳重剑也被弹飞了出去。来不及惊讶，张川立刻施展起迅捷步伐向后撤退。紧接着，趴伏在地上的腐败龙狮也爬了起来。好！在一声振聋发聩的嘶吼过后，腐败巨龙展开了他那对破败的古翼，竟是凌空飞了起来。巨大的龙首缓缓扬起，空洞的双目中闪烁蓝火。下一秒，蓝色的死亡龙息便汹涌而来，直扑张川。我不是隐身了吗？张川不禁骇然。B 级的迅捷步伐可是有隐身效果的，只要自己不释放其他技能，肉眼根本看不到自己才对啊。可腐败龙狮那空洞的双眼却一直盯着自己，完全是就是能看到的样子。这是怎么回事？三连滑步加纵跃躲闪，张川以及十分狼狈的姿势堪堪避开了龙息。可还未等他起身站稳，铺天盖地的龙息又是席卷而来。在这几秒之间，他竟连调整身形的机会没有。此时的张川感受到了前所未有的生存压力，这种生存压力甚至超过面对峨眉猴王时的感觉。轰轰轰！在蓝色火焰的映照下，灰黄色的瘴气山谷已蒙上一层幽蓝，谷内的温度迅速升高，即便是隔着衣物都能感受到阵阵灼痛。而张川也在龙息的围追堵截下，交出了自己的所有位移技能。还是第一次这么狼狈，空对地的优势太大了，我必须想办法上天。蓝色的烈焰中，张川一边连滚带爬，一边思考着破局方法。此时，身上的魔能护盾也发出了阵阵嗡鸣，这是护盾即将破碎的前兆，吸收的伤害已经接近上限。轰！又是一阵范围极大的龙息扑来。踏空步，张川一个纵跃，脚踏空气腾然升空。与此同时，战鹰奥尔良也从上空俯冲而来。由于担心战鹰会被龙狮击杀，张川一直没有让其参战。事实证明，这个选择是对的。面对具有空优且火力强大的龙狮，飞行能力是绝对不可缺少的。如果奥尔良要是先行受伤或被击杀，那自己就真的连逃跑的机会都没有了。笑！尖锐的音效响起，
奥尔良带着雷光俯冲而来。可就在要接近张川之时，腐败龙狮却是突然扬起龙手，朝战鹰喷吐出了龙息。不是吧，张川骇然，还真不愧是首领级魔物，竟然知道如何压制自己。好在奥尔良也是个经过训练的老兵，仅是一个横滚便躲过了龙息的攻击，随后迅速拉升高度。腐败龙狮在驱离战鹰之后，又扭头望向了张川，其空洞的双眼中正闪烁着蓝色的火焰。见此，张川恍然大悟，这腐败龙狮根本就没有视力，他是依靠精神感知周边食物的。正是因为如此，迅捷步伐的隐身才对他不起效果。原来如此，正想到这，一道寒风突然袭来，张川抬头望去，竟是飞行而来的叶卡捷琳。只见他扑闪着冰霜羽翼俯冲下来，同时伸出了手。张川立刻会意，一把抓住，握住了那冰凉的手掌。咻！冰蓝的流光掠过滔天的蓝色龙息，而后迅速爬升。真是帮大忙了。张川望向被龙息融化的地面，长舒了口气。可才刚刚喘好一口气，那腐败龙狮就扑闪着巨大的羽翼追逐而来。差不多够了。此刻张川是真不耐烦了，刚刚在地面上被逼那般狼狈，现在好不容易喘口气了，也不让人喘晕，当真是以为我没有脾气吗？盛怒之下，张川单手撑开，朝着后方的腐败龙狮就一统火球加特林。轰轰轰轰，成排的金色火焰飞射而出，连续轰击在了腐败龙狮那庞大的身躯之上。好！金色烈焰中，腐败龙狮竟发出了痛苦的嘶吼，其飞行的速度也跟着慢了下来。见此，拉着张川飞行的叶卡捷琳不禁瞪大了双眼。他的魔法不需要吟唱吗？而且伤害还这么高，腐败龙狮拥有魔抗，火球术应该伤害不了他啊。正当叶卡捷琳惊讶之时，张川却突然松开了自己的手。糟了！叶卡捷琳惊慌失措，还以为是自己手滑了。可仰面自由落体的张川却满脸的自信神色。这时，一道鹰啼声响起，叶卡捷琳侧目望去，只见那刚刚被腐败龙狮驱赶的战鹰化作雷光疾驰而来，于电光火石间稳稳接住了坠落的张川。就不能事先沟通一下？太吓人了！叶卡捷琳长舒气，不禁赞道：他这种人应该就是龙域人口中说的秀吧。然而他不知道的是，张川平生并不好秀，他只喜欢简单粗暴高效的杀敌策略。此时的他已经想好击败狮龙的对策了。正当叶卡捷琳还为刚才的一幕心有余悸时，疾驰的战鹰却已在空中以90度角迅速爬升高度，下方的腐败龙狮也扑闪着古翼紧随其后，不死不休。轰轰轰！在一道道死亡龙息之中，张川驾驭战鹰以横滚等各种高难度灵巧机动，不知不觉间便将腐败龙狮带到了上千米的高空。高度差不多了，见时机成熟，张川突然调转机头，在避开一道龙息后，朝腐败龙狮俯冲而去。随着龙狮那空洞的双眼靠近，张川直接开启2为一体，将精神力提升至了将近800。随后双目暴睁，在与腐败龙狮四目相对的一瞬，使出了自己唯一的幻术技能蛊惑之眼。顿时腐败龙狮双目中的蓝色火焰一阵剧烈闪烁，飞行的动作也出现了停顿，其庞大的身躯骤然失速，开始朝地面坠去。果然还是吃幻术的。张川心中一喜，蛊惑之眼虽然生效，但只能令龙狮陷入幻觉，却不能让其忘记飞行。龙狮在下坠一阵后，又本能地调整了飞行姿态。不过陷入幻觉的他已经忘记了自己猎物，开始在空中漫无目的飞翔起来。而此时的张川却已经飞到了他的龙首下方。只见他立于战鹰之上，单手一扬，喝道：武器契约。随着蓝光一闪，遗落在地面上的五岳中间再次回到了手中。此时神魔烈焰还剩下最后一点持续时间，但完全不影响张川打出一波爆炸伤害。笑之刃3段蓄力，吸内。蓄力之后，张川猛地向上展出一剑，轰！刺眼的金色剑气斩击在了腐败龙狮的咽喉，顿时割开了一道极深的口子。由于鳞片的保护，龙族的防御力极高，但他们也有着共通的弱点，那就是腹部与脖颈下方。炽热的蓝色龙息从伤口中喷涌而出，好似血液一般。腐败龙狮也在这一击后清醒了过来。这一击虽不足以致命，但也给到了腐败龙狮足够的严重的创伤。被割喉后，其庞大的身躯当即凌空一顿，再一次朝地面坠落而去。好！腐败龙狮嘶吼着想要稳住身形，但张川这一次却没有给他机会了。只见他驾驭战鹰以坠落的龙狮轴心环绕，竟是做出了落叶飘的高难度空中机动。随后一发发金色火球急射而出，如机枪扫射般轰击在了腐败龙狮身上。轰轰轰！360度全方位轰击。张川只觉得自己的魔力正在迅速流失，仿佛要被这密集的火力抽干一般。而坠落的腐败龙狮身上更是开满了金色的花朵。1000米、800米、500米、200米，腐败龙狮庞大的身躯迅速下坠。他本能扇动翅膀想要重新飞起，可那金色的火球却不断地轰击着他的身体，灼烧着他的意识。在这种密集如雨点的打击下，根本做不出任何动作。最终腐败龙狮以时速800公里的速度砸向了地面，竟是撞击出了一道20米深的巨坑。恭喜你击杀了腐败龙狮，正在对本次战斗评级。越级击杀，战术得当。本次战斗评级为 S， 获得3倍经验，你获得了15万点经验值。恭喜你获得了稀有材料腐朽龙心。随着一阵提示音响起，张川长舒了口气，很久没有如此酣畅淋漓的战斗了。有着飞行能力的魔物的确要比陆地魔物强上不少，如果自己没有奥尔良这个坐骑，基本是不可能击杀这头首领级魔物的。本身具有飞行能力就很难缠了，还拥有龙族魔物的超高防御，除了让他自己从高空落下摔死，
张川还真想不到有什么技能可以直接击杀他。从空中俯瞰地面上巨大的凹陷，张川心中极其舒畅。相比于属性与技能的碾压，靠战术取胜竟更能激发成就感。不光武艺高超，脑子还好使。像我这般优秀的人就该灿烂过一生。正当张川沉浸在成就感的抚慰之中时，叶卡琳娜也扇动着冰霜羽翼飞来。她看了眼已经摔成肉泥的腐败龙狮，又看了一眼张川，神情十分的复杂。沉默片刻后，她才憋出一句话来：我真希望你是熊玉人。瘴气山谷之外，苏晨星与乾隆小队的4位队员正脚踏飞剑悬浮于半空。刚刚他们亲眼目睹了一场空战。身为枯豪山脉第一梯队的 BOSS， 腐败龙狮竟然被人在空中戏耍后坠落而亡，这简直太魔幻了吧！可惜由于距离太远的关系，他们无法看清那个与魔物战斗之人的相貌与身形。不过苏晨星的心中却升起一股不安的预感，他总觉得那个与龙狮战斗的人可能会是张川。可是他真的有这个能力吗？在空中戏耍一头最低都有50级的 BOSS， 这东西可不是39级职业者能单刷的。就算是他们乾隆小队5人，也要经过周密的布置才有胆量去挑战。而且这还是建立在自己是剑仙有飞行能力的情况下。张川单凭驾驭战鹰就能做到这种程度，这说出来实在难以置信。可是万一他真有这么强，那这次的各大学府的围堵计划就需要调整了。想到这，苏晨星深吸口气，对乾隆小队的队员们说道：我们过去看看。我真希望你是熊玉人。漂浮于空中的叶卡捷琳对张川说道：我还希望我是外星人呢。张川努了努嘴，抱拳笑道：王女殿下有礼了，你龙语说的不错呀，甚至有股北方大碴子味儿。叶卡捷琳微微点头，我在龙域留学过，一个是雄域的王女，一个是龙域的英雄，两人都不是什么无名之辈，也就不需要过多的自我介绍了。叶卡捷琳直接开口问道：你是龙域派来保护我的吗？听到这话，张川眼珠滴溜溜一转，保护叶卡捷琳只是黎路遥的口头委托，并没有下达什么正式文书。由此可见，龙域官方并不想在保护叶卡捷琳这件事上露面。想到这，张川摇了摇头，说道：我没有接到这样的指示，只是正好要击杀腐败龙狮，恰好路过而已。击败腐败龙狮，这么难的任务？可能是神域意志看我比较强大，提高难度了。不愧是龙域的孤勇者。叶卡捷琳叹了口气，似乎有些失望，随后又笑着说道：谢谢你了，等大试炼结束后，我会给你奖赏的。那感情好。张川也不客气，他是一个机会主义者，该拿的好处从不手软。而且叶卡捷琳是一国王女，拿出的奖励肯定不会小气。正想到这，叶卡捷琳又开口了：如果你愿意做我的侍卫，我还可以授予你雄域英雄勋章。英雄勋章？张川微微一愣，英雄勋章可是职业者的最高荣誉，自己血战东关岭打出了震惊世界的一战，却也只获得江右郡奖励的卫士勋章。在龙域获得英雄级勋章的人，无一不是4转以上的职业者，且皆对国家做出了巨大的贡献或功绩。他们在龙域享有最高级别的待遇与荣誉，整个国家的资源也会优先倾斜于他们或者他们的子女。可以说，福泽后代，世袭罔替，是龙域职业者的最高殊荣。当然，获得这枚勋章的困难度也极其逆天，几乎只能在战争年代、危机年代才有这个机会。想到这，张川不禁有些疑惑：雄域的英雄勋章发得这么草率吗？只是在大试炼中保护王女就能获得，那也太不值钱了吧。再说了，雄域的英雄勋章和我龙域张三爷有什么关系？想到这，他又望向了叶卡捷琳。这人的手下似乎都被淘汰了，如果没有人愿意接纳其入队，那他的大试炼之旅也算是结束了。不过这和自己有什么关系？反正已经出手救了他一次，对黎路遥也算有个交代。如果真要带着他影响任务进度不说，还得和后面那群忍者斗智斗勇。张川暗自摇头，对叶卡捷琳说道：作为龙域人，我还是想先获得龙域的英雄勋章。叶卡捷琳微微一愣，眼中闪过一丝敬佩之意，但并没有放弃，说道：我知道你向来都是独来独往，但我希望你可以护送我一段时间，等到其他的同伴找到我后，你就可以离开了。你还有其他同伴？是的，我们30人分成了3队，现在已经覆灭2个队伍，还有一个10人小队在。听到叶卡捷琳的话后，张川微微点头，同时问道：那他们要怎么找到你？电子设备不是失效了吗？当然是用纠缠宝石。叶卡捷琳拿出一颗蓝色宝石，说道。张川认得这种成对的魔法道具，它分为红蓝2颗宝石，会相互感应。在无法使用通讯设备的情况下，职业者都是用这类魔法道具来相互联系的。原来如此，张川点了点头，这都是职业者的基础知识，自己做独行侠太久，连这都忘了。怪不得那些想狙击自己的人能够组成联军，肯定也是靠着纠缠宝石相互通讯。想到这，张川突然感觉不对，对叶卡捷琳说道：那些忍者是怎么知道你的位置？叶卡捷琳秀眉微蹙，我怎么知道？忍者的情报能力本身就很强，或许是截取了我的通讯。张川沉思片刻，说道：如果不是截取，是直接获得呢？你是说？叶卡捷琳睁大的双眼有些不可置信。张川点了点头，我虽然不敢确定，但有这个风险。另一支队伍里面可能有内鬼。叶卡捷琳看向了手中的纠缠宝石，一时间竟有些不知所措起来。张川的话不无道理，他们30人在进入枯豪山脉后就立刻互报了方位，意图在1天内会师。结果一支队伍落地团灭，另一支队伍遭遇了大汉职业者，紧接着没过多久，自己的队伍遭到了忍者的追击。现在想来的确很蹊跷。正在他不知所措时，张川开口了：先扔一个错误情报出去，看看情况。叶卡捷琳双目一亮，立刻会意。
只见他手指轻点纠缠宝石，随便报了一个方位。日涅夫，我现在去地图上的河谷上游，你们尽快过来。仅是片刻，纠缠宝石上便传来了一个男性的声音：收到，我们已经摆脱了大汉职业者，现在就出发。通讯完毕后，叶卡捷琳抬头望向了张川。那我们现在去哪？先谈谈护送你的好处吧。张川笑道。此时已经入夜，月光透过云层洒下，为整片山脉洒上了一层蓝色辉光。那如鬼哭般的风声连绵不绝，令人难以放松心情。借助猩红嗅觉敌情搜索能力，张川很快便找到了一处较为安全的树林，与叶卡捷琳共同建立起了一座建议营地。一连经过4场战斗，张川也有些疲倦了，现在只想好好休息一下。虽然自己的进度依旧落后，但没有个良好的状态化，则更容易翻车。吧嗒吧嗒，篝火如精灵般跳跃，散发着暖意。张川盘坐旁边，查看着刚刚获得的战利品。腐败龙心，可复苏，可用于献祭，开启秘境，巨龙埋骨之地。复苏为炽热龙心，是打造龙爪手套，紫色的核心材料，复苏材料为魔山熔岩。复苏为寒霜龙心，是打造龙筋法杖，紫色的核心材料，复苏材料为巫妖血液。复苏为猩红龙心，是打造猩红长枪，紫色的核心材料，复苏材料为猩红蛇尾，可以用猩红蛇骨复苏。大试炼里的任务链果然是相互关联的。张川双目一亮，看向了猩红龙心的详细介绍。猩红龙心，锻造猩红龙枪，紫色的主要材料，固定觉醒词条，可血锋锐，固定觉醒气魂，猩红魔龙。备注：觉醒气魂后，武器可继续成长，突破品质。固定气魂，牛逼！看到介绍的一瞬，张川的双肩都不禁颤抖起来。拥有气魂的武器和普通武器就是两种东西。普通武器在掉落或锻造出来之时，品质就被限死了，只能靠附魔生心来强化。而拥有气灵的武器却能随着战斗成长上去。紫色可以突破为橙色，橙色可以突破为红色，红色可以突破为暗金。同时，气魂的强大也决定着武器的成长。而龙类气魂无疑是第一梯队的气魂，这样的武器要放在某势力中，足够作为镇派之宝了。一定要把这武器锻造出来，砸多少钱的都行。想到这，张川更是激动地搓起手来。神域意志给到自己的任务虽然很难，但回报却是惊人的丰厚。这样的任务可以再多来点。我张川就喜欢挑战高难度。就在张川激动的颤抖时，一旁叶卡捷琳突然开口问道：你很冷吗？是不是我离你太近了？没有。张川微微一愣，强行镇定下来。叶卡捷琳的血女王也是高位格的血脉之一，和张川一样，她到现在还无法有效地控制血脉力量，其周身会释放出一股缓慢蔓延的阴寒气息，并且缓慢蔓延，降低周遭的温度。此时，营地周围的花草树木已蒙上了一层冰霜，仅在篝火附近留出了一片干燥的区域。你这血脉还真是霸道啊！张川笑道，本想着再调侃一句以后是要嫁给冰箱吗？但看对方好歹也是一国王女，便收起了贫嘴的心思。叶卡捷琳也笑了笑，说道：咱们彼此，我感觉你的血脉更凶一点。还好。张川耸了耸肩，关于自己的血脉，他可不想多谈。黎路遥话里话外已经提醒过了，自己的人皇血脉非同一般，别说是叶卡捷琳这外国友人了，就算是面对3位师傅，也不能随意透露。想到这，张川岔开话题道：你都是一国王女了，为什么要来参与大试炼？叶卡捷琳笑道：在大试炼中证明自己，争取王位的继承权，那也不多带一点人，不怕翻车吗？张川有些疑惑，好歹也是一国王女，却只带30个手下。虽说这次大试炼的参与名额有限，但以熊玉和龙玉的友好邦交，争取个50、60个名额肯定没问题的吧？叶卡捷琳摇了摇头，人太多了，反而显得我无能，而且我也不是为了排名而来。张川问道：不争排名，那要靠什么去证明你？叶卡捷琳那望向了张川，冰蓝的眼眸中闪烁着意味不明的神色，好似是在审视他一般。片刻之后，他才开口说道：如果你愿意和我组队，我可以告诉你，相信你也会很感兴趣。参与大试炼的团队虽是提前组好的队，但在试炼的过程中还是能够重新组队的，这能让灭队的幸存者加入其他队伍，重新获得机会，也能让2个损失惨重的队伍相互合并，恢复战斗力。但这么做的话，也有着严重的惩罚。加入一方的所有收获会被清空，一夜回到解放前。接纳一方的任务进度会被扣减，每加入1人扣减1段进度。如果进度本就不快，随便加2个人就回到起跑线了。因此，大部分参与者们宁愿淘汰，都不会选择重新组队。抱歉，并不是感兴趣。张川拱了拱手，开玩笑，自己是要成为大试炼魁首的男人，怎么能为了女人扣减任务进度呢？别说你是王女，就是算王母也不行。要不是正好休整一下，他已经踏鹰而去了。能在这陪叶卡捷琳等同伴，也只是顺手而已。你这人还真是油盐不进，话都说到这份上，你就不怕得罪我吗？叶卡捷琳苦笑道：我可管不了那么多。张川耸了耸肩，起身朝帐篷走去，边走边说道：我独来独往惯了，而且我是为了夺魁而来，要委托我做什么的话也不是不行，但得等到大试炼结束。我困了，前半夜你来守，晚安。叶卡捷琳点头道：目标倒是很明确，但夺魁不也是为了变强吗？如果我说的事情能让你变得更强呢？听罢，张川一个转身，又在篝火旁坐了下来。我突然没那么困了。看到张川转变，叶卡捷琳差点没笑出来，而后又换上了一副认真的表情，严肃道：我说的事情关系重大，你听完后必须要帮我才行，这是底线。当然，这事情对你来说也一定会有帮助。张川点头道：相信你身为王女也不会骗人，
愿闻其详。叶卡捷琳深吸了口气，仿佛在下决心一般。半晌后，开口说道：“你听说过魔神吗？”什么？张川猛地一愣，露出惊愕的表情。不等他回答，叶卡捷琳便神秘一笑：“看来是听说过了。我来这里就是为了完成一个魔神任务，可按现在的状况，我应该完成不了了。但如果你能和我组队话，就还有希望。魔神任务的奖励也是可以共享的，你懂我意思吧？”卧槽，巧了！此时张川心中万马奔腾，没想到接到魔神任务的气运之子还不止自己一个呀。深呼吸了片刻后，张川开口问道：“我能问问你这任务是从哪接到的吗？”一个隐藏秘境，但这不重要。叶卡捷琳压低声音说道：“给我任务的是死神阿努比斯。由于不被八圣灵所认可，各国对异教神的政策都是尽可能的封锁，因此他的真名和形象鲜有人知。死神则是异教神中较为出名的一个，其麾下的职业途径有亡灵法师、死亡骑士与黑暗游侠等。这些职业在末日与开荒年代都发挥出了极大的作用。那些盘踞于城市中的魔物，很多都是由亡灵法师用浪潮般的骷髅大军涤荡干净的。可以说，人类的复兴，亡灵途径的职业者功不可没。但由于他们无法受到祭祀技能的加持，再加上复活死者的技能机制与人类价值观不符，在进入到复苏年代后，各国便开始压制亡灵途径的职业者了。起初，龙域和雄域也抵制过这种卸磨杀驴的行为，可在10年前的枯豪山脉危机后，两国也将亡灵类途径列为了违禁职业。而现在，雄域的一国王女竟和自己聊起了阿努比斯，这让张川不禁有了一种被太子拉着商量造反的感觉。这个阿努比斯是谁啊？张川揣着明白装糊涂，想暗搓搓的试探一番，结果叶卡捷琳却是在他肩膀上捶了一下：“别装了，老铁，你是阿努比斯的勇士吧？”张川猛地一愣：“你咋知道？”叶卡捷琳嘴角微微勾起：“这么久了也没见你喝过一瓶圣灵药剂，肯定是能免疫尸毒诅咒吧？”操！把这事儿给忘了，还是不够细啊！张川哑口无言。进入枯豪山脉和腐蚀之地一样，都会被加上尸毒诅咒这项 buff， 如果不持续使用圣灵药剂，就会变为行尸走肉。现在想来，叶卡捷琳也没有喝过一瓶圣灵药剂。张川问道：“所以你也是？”叶卡捷琳点了点头，笑而不语。望着这个精灵般美丽的少女，张川也来了精神。关于魔神的事情，他还挺感兴趣的。早在接到魔神任务时，他便有种预感，在这个游戏降临的世界，还有着诸多不为人知的心秘。人类职业者或许可以自诩为玩家，但那些八圣灵、异教神可不仅仅是 NPC， 他们是真实存在的神明，不光有着自己的喜好，还拥有人类无法违背的力量，比如剥夺异教职业者沐浴圣光的资格。这个蛮横的设点，即便是四传职业者也不可破解。比去格，如果无法参透这种至高力量，就算是有一身的 S 级神技又怎样？还不是要在他们的规则挣扎求生？想到这，张川朝叶卡捷琳伸出了手。既然如此的话，我们就是同志了。关于魔神的事情，能不能说的再详细一点？外界大试炼已经持续了4天，但热度依旧不减。在此期间，已经爆发了无数次精彩的战斗，这些战斗都被记录了下来，并做成了 Top 榜，其中又分为了 PV 榜和 PVP 榜。目前占领 PV 战斗榜首的是联合学府织田信奈所领导的队伍，他们以5人之力击杀了50级的腐朽骑士。骑士神在战斗中发挥出了极其恐怖战力，控制、幻术、伤害、防御，式神的各项指标全部拉满，几乎是以碾压之势将 BOSS 按在地上摩擦。值得一提的是，才刚刚进入学府的织田信子也参与了大试炼。这位被称为小杯迷糊的神女才25级，但却在战斗中打出了惊人的伤害，一跃成为了大试炼中人气最高的职业者。通过此战，全世界观众都领略到了阴阳师的强大。阴府的职业者更是感叹国运复苏，东升的旭日将再一次普照世界。而排在这场战斗之后的，则是一场精彩的空战。这是从苏晨星的第3视角中提取出的影像，由于距离太远的关系，画面并不清晰，但依旧可以看出，这是某职业者与腐败龙师之间的战斗。作为拥有飞行能力的腐败龙师，是枯豪山脉第1梯队的 BOSS， 其实力比腐朽骑士更为强大。可从影像中来看，这竟是场1对1的空中狗斗。战斗中，腐败龙师的死亡龙息然变天际，即便是遥遥相望，都觉得压迫感十足。可那位职业者却能在滔天的龙息灵鞘穿梭，就好似一架做出各种高难度机动的战机一般。而在腐败龙师坠落之际，那明职业者又做出了轴心落叶飘的机动，围绕腐败龙师不断轰出金色的火球。腐败龙师就这样拖着金色的尾焰落地，犹如一颗陨石撞向了地面。说实话，这场战斗的精彩程度绝不差于阴阳师碾压腐朽骑士的那场，但唯一可惜的是，大家都看不清与龙师战斗之人的身形样貌。一时间，全网都在猜测这名职业者是谁。我猜这是张三爷。三爷是有飞行坐骑的。我觉得不是，打在龙师身上的火球是金色的。张川似乎没有这样的能力。你又不是三爷，你咋知道他没这样的能力？先别急着舔。张川的任务链才进行到第3阶段，是不可能遇到腐败龙师这种 BOSS 的。你看看织田信奈就知道了，他们的任务已经进行到了第6阶段，才遇到了腐朽骑士。这么说，好像也有点道理啊。你这什么逻辑？难道一定要任务指引吗？就不允许在任务之外遭遇野生 BOSS？ 就在大家激烈讨论之时，手机前的林剑霜却是笑而不语。不用猜了，击败腐败龙师的就是张川。别人没见过那金色的火球，林剑霜还没见过吗？而且那轴心落叶飘的空中机动，还是自己用3组火压给张川演示的。这小子学得很快啊。
林剑霜一脸满足的笑着，心中泛起徒弟出师的成就感。而在这时，一旁的吕安安突然从床上跳了起来。林姐姐，张川的任务进度退步了。什么？林剑霜听闻，立刻打开了排行榜，当即一愣。进度榜上，之前排在50位的张川瞬间跌落到了120位，而他的任务进度也从阶段3回到了阶段2。这是……林剑霜和吕安安面面相觑，异口同声道：“他和别人组队了。是谁呢？”熟知大试炼规则的林剑霜立刻看向了收获榜，张川的任务进度会倒退，证明他接纳了一个队友。被接纳的那个人，所有收获也都会清零。而此时收获值为0的人只有一个，那就是雄域的王女叶卡捷琳。怎么就跟别人组队了？这不像他啊！林剑霜也有些不太相信，但两件事结合来看，的确有这个可能。想到这，他打开了职业者头条，想要查找关于叶卡捷琳的新闻。果不其然，首页便弹出了一篇大热文章：雪女王收获值归0，张川任务进度回溯，以2人一组队。还是媒体的嗅觉敏锐啊！林剑霜深吸了口气，关于雄域王女参与大试炼的新闻很早就冲上了热搜，这可是被誉为雄域第1美女的职业者。在大试炼开始的前2天，她的关注度一点不亚于张川。可是叶卡捷琳并没有开启英雄时刻，这让诸多想一睹雪女王风采的粉丝皆是败兴而归。而且一连3-4天过去了，大家也没有在任何人的第3视角中看到她，其热度也在不知不觉中降了下来。现在叶卡捷琳又再一次冲上热搜了，收获值归0，排行榜直接垫底。结合张川的进度倒退，大家都不禁有了同样的猜想：张川和叶卡捷琳组队了，这可是大新闻啊！一时间，国内外的媒体都兴奋了起来。叶卡捷琳与张川组队，雄域或已倒向东周。今年东周大试炼后，世界格局或将改变，压力给到了西周各国，英服也要警惕了。看到这些文章，林剑霜直觉有些好笑。论炒作，还是要看国外媒体啊。在他看来，张川和叶卡捷琳组队应该是偶然事件。之前他和张川在峨眉山脉共处了1个半月，虽然交流不算多，但两人之间一些了解。张川这人就像是一个武痴，且极怕麻烦，除了变强，几乎没有什么东西能让他提起兴趣。除非是国家陷入危难，否则他是不愿意沾染是非的。能和叶卡捷琳组队，想必是这位雪女王有着张川无法拒绝的理由。可是，到底是什么理由呢？难道是见色起意？但不应该啊！正当林剑霜思索之际，却听到吕安安发出了一声喃呢。宿命论真是有点可怕呀！正当外界狂欢吃瓜之际，5名职业者却踏剑而行，来到了瘴气山谷附近。这些人正是苏晨星所带领的乾龙小队。就是这里了。当看到腐败龙尸砸出的巨大深坑后，5人飘然落地。此时的龙尸已经摔成肉泥，但依旧散发强大的气场。苏晨星灌下一口圣灵药水，上前查看，龙尸都快被烤焦了，那金色火焰的杀伤力极强。看着龙尸身上的大面积烧伤，乾龙小队中的法师深吸了口气，声音有些颤抖。比去格，此人名为乔成义，现在是2转火焰法师。腐败龙尸虽是亡灵类魔物，但也拥有龙族魔物的高魔抗。以他对于火焰法术的理解，就连 B 级的爆裂火球都无法对龙尸造成这样的伤害，那金色火球的杀伤可见一斑。而且他还看到，那个与龙尸交战的人是连发瞬发火球。试问3转之前谁有这样的能力？除非他拥有双 SS 级天赋无念施法。这个人应该不是张川，他不可能有这么强大的魔法力量。乔成义摇了摇头，十分确定地说道：乾隆小队与张川交过手，并没有看到他使用过魔法。如果真有这么强大的施法能力，当时他直接跳上战鹰，火力轰炸就行了，根本没有必要靠近全智勋后一刀斩杀。然而苏晨星却不知可否，是不是他试试就知道了。说罢，他剑指一掐，身前立刻凝练出了一柄飞剑。飞剑如有灵性般围绕苏晨星转了一圈后，直接飞到了腐败龙尸的上方。紧接着，一缕缕金色的气息便从龙尸体内飘出，汇聚在了剑身之上。这是2转隐藏职业剑仙的技能幻灵飞剑。幻灵飞剑中寄宿着剑灵，是一种类似气魂的存在。剑灵不精可吸收魔法的残留能量，为自身补足魔力，也可根据这残留能量中的气息追踪目标，只要目标没有超过自身10公里，都能准确找到。哈哈！幻灵飞剑突然发出了一阵凄厉尖笑，似乎是其中的剑灵受到了伤害一般。苏晨星闭上双目，对剑灵问道：青燕，你怎么了？回主人，这残留的魔法能量会灼伤我的灵体。苏晨星，那你能分辨出他的气息吗？可以，但这股气息很强大。剑灵提醒道。听罢，苏晨星微微一愣，不禁谨慎了起来。他的剑灵天生高傲，很少会产生惧怕心理。如此看来，这个击杀腐败龙尸的人的确不简单。无论是不是张川，还是不要去触眉头比较好。正当他准备离开之时，身后的全智勋突然朝黑暗中抬起了的双枪，喝道：是谁？出来！双枪客也是斥候类职业者，不仅拥有极高的伤害，感知力也极其敏锐。这一刻，乾隆小队的5名队员都绷紧了神经。血枪战士立起盾牌，将长枪架上；火焰法师也扬起了法杖，凝聚起了爆裂火球。而苏晨星更是一下召唤出了7柄飞剑，悬浮于身后。唯一的巫医则是站到了血枪战士后方，开始施展增益技能。不得不说，上过战场的乾隆小队的确拥有极高的战斗素养。如果当时没有选择与张川单挑，也不至于败得那么难堪。与此同时，乾隆小队的周围也瞬间出现了8、9道身影。
他们皆是身着轻便的疾风装，头戴动物面具，俨然就是阴府忍者的装束。小心，是阴府忍者！苏晨星大喝一声，正准备开战，黑暗中却走出了一个紫衣忍者。只见其摊开双手说道：“放轻松，我们的目标不是你们，你们好像在找击杀这头腐败龙尸的人。我知道他是谁，可以合作吗？”合作？苏晨星微微皱眉，直接关闭了直播。枯豪山脉虽是魔物盘踞的特殊地域，却依旧属于现实世界。在大试炼中，参与者虽看不到其他人的视角与弹幕，但要更改英雄时刻的模式还是可以的。龙域与阴府之间有着一段极不愉快的历史，要与这些忍者同频合作的话，苏晨星肯定会被龙域人喷到退网。虽然他早已和阴府学生混在了一起，但网络如洪水猛兽，可是要谨慎对待。关闭直播后，苏晨星冷漠的表情顿时回暖，笑着对紫衣忍者问道：“想必阁下就是魔童忍者神谷良介吧？你认识我？”神谷良介摘下了自己狐狸面具，有些错愕。这是一个面容清秀的男子，有着一双紫色的眼眸。苏晨星点了点头，在联合学府中，我有不少阴府朋友，织田信奈与我亦师亦友。Soga， 那更方便说话了。神谷良介笑了笑，说道：“我们的任务是淘汰雄域的叶卡捷琳，刚刚差一点就成功了，只可惜半路杀出了一个强大的职业者，破坏了我们的任务。虽然我没有看清他的长相，但据猜测，他应该是你们龙域的张川。”什么？张川？一听这话，乾隆小队的5人皆是一愣。苏晨星也望向了旁边的腐败龙尸，眼中满是惊诧。这个消息对乾隆小来说绝对是个打击。如果这是真的话，那张川就强得过分了。乾隆小队在他身上找回场子的几率无限接近于0。苏晨星深吸口气，对神谷良介问道：“猜测？你是凭什么猜测的？”神谷良介解释道：“那人使用的是一把古朴的重剑，移动速度却超越了普通斥候类职业者，这2点与张川的资料十分吻合。而且，说到这，他又停顿了一下。我刚刚看了下排行榜，叶卡捷琳的收获值归0，而张川的任务进度回溯了一段。根据大试炼的规则来看，这2人很可能组队了。”苏晨星微微一愣，立刻打开了排行榜，查看后不禁深吸了口气，不愧是忍者，实在太敏锐了。看到苏晨星等人已经信服，神谷良介笑了笑，说道：“我知道你们乾隆小队与张川不和，更知道你们联合了东海、江南2大学府狙击他。现在我们的目标一致了，不淘汰张川，我也很难完成任务，是不是可以合作了？”苏晨星看了看乾隆小队的几人，在确认过眼神后问道：“怎么个合作法？”神谷良介一边摩挲着手中的纠缠宝石，一边说道：“我们在叶卡捷琳的团队中安插了内应，不过他们好像是发现了这一点，故意报了个假方位后往另一个方向飞去了。由此可见，张川的反侦查意识很强，普通的追踪手段对他不一定奏效，所以我希望你能用灵剑找到他们。”听罢，苏晨星有些惊诧：“你们连我的技能都了解得一清二楚。”神谷玩味一笑：“你毕竟是稀有的剑仙职业，我们肯定会稍加关注。而且你平时也不怎么低调，那承蒙关注了。”听到神谷的话，苏晨星不禁有些得意，被他国职业者关注，足以证明自己的实力与潜力了。想到这，他一掐剑指，卖弄般的让7柄灵剑萦绕周身，随后指向天空喝道：“去！”话音刚落，一柄泛着青色辉光的灵剑便向西南方向飞去。看到这，神谷不禁赞道：“你已经知晓他们的位置了，不愧是剑仙，这样的精准追踪能力连忍者都不具有。”苏晨星对这赞誉之词十分受用，笑道：“找到张川后就看你们的了，在你们与他交战时，我可以在背后出手协助，但不会露面。”神谷微微点头，随后对身旁的忍者侍从说道：“我们不需要那个内应了，传音给2队，让他们前往河谷上游，把另外一支雄域队伍消灭。”嗨！忍者侍从低头应道。当苏晨星与阴府忍者达成合作时，张川与叶卡捷琳却在研究共享任务。2人组队之后，身上的魔神任务当即共享，其任务内容也发生了一些变化。魔神任务1：死神蜡烛，击败腐朽慈父的爪牙诺拉格，获得死神蜡烛，净化阿努比斯的圣殿，以死神之息点燃禁灵之火。魔神任务2：解放被亵渎的战士，以禁灵之火解放被亵渎的战士，抵挡腐朽慈父的反扑，并击败其容器，收复枯豪山脉。看到任务介绍后，张川有些兴奋。在组队前，他的魔神任务到净化阿努比斯圣殿这里就结束了，而在与叶卡捷琳共享任务后，竟然出现了第2阶段。多一个任务就意味着奖励也多出了一截，这算是与叶卡捷琳互相占便宜？不对，应该是互相成就。张川拍了拍叶卡捷琳肩膀：“达瓦里士，一起加油吧。”而叶卡捷琳则是有些诧异，没想到你也有魔神任务，这一定是阿努比斯在冥冥中指引，否则我们2个怎么会碰到一起？张川点了点头，很赞同这个说法。2人同是阿努比斯的勇士，又都在这时候出现在枯豪山脉，这绝对不是巧合。魔神还真的有点东西。想到这，张川觉得还是应该互通一下情报。他已经见识过诺拉格的实力了，但对于被亵渎的战士还不太了解。叶卡捷琳作为任务的领取人，应该知道些什么。想到这，张川对其问道：“对这些被亵渎的战士，你有什么情报吗？”叶卡捷琳眼神有些闪烁，似乎在犹豫什么。片刻之后，他叹了口气道：“这本是机密事项，若非我自己完成不了任务，是绝对不会说出来的。但你既然愿意帮我，我也不想对你隐瞒。不过你要答应我，如果我们的任务最终失败了，你一定要保守秘密。”放心吧，我口风很紧。张川信誓旦旦道。叶卡捷琳点了点头，说道：“这群被亵渎的战士就是我们雄域的职业者，他们阵亡于10年前的枯豪危机。对于那场灾难，你们龙域人也不陌生吧？”枯豪危机，张川喃喃道：“
那是一场超大规模的魔物入侵事件，发生在10年前。张川虽没有经历过，但也不陌生，这是高中时代就学习过的现代史。进入学府后，燕修更是对这场灾难做过详细的分析。当时枯豪山脉中涌出了数十万的魔物，其中50级以上的首领级魔物就多达数百。驻守北燕郡职业者只抵挡了不到1天，便全军覆没。3天后，整个北燕郡都沦为了魔窑，造成了数百万人死亡，千万人流离失所。龙玉在第一时间集结了全国半数的职业者前往支援，战斗在北燕郡的数个城市中同时打响，战况极其惨烈。而在龙玉受灾的同时，熊玉也遭到了入侵。两国迅速互通情报，制定策略，共同应对此次灾难。在付出惨痛的代价之后，双方皆是收复了城市，将入侵的魔物赶回了枯豪山脉。在这之后，龙玉和熊玉两国还组成了一支万人联军，从东西两线反攻进了枯豪山脉，意图找到魔物入侵的原因，永绝后患。然而，这支联军在进入枯豪山脉1周后就彻底失去了联系。那可是1万名2转以上的职业者啊，其中更有不少4转的镇国强者。此战龙玉不说把家底打光，也算是元气大伤了。两个强国在同一场战争中马失前蹄，当即就引起了诸多连锁反应。龙玉的各公会、宗门、学阀迅速崛起，顺天府对职业者的管控力量逐年下降。而熊玉就更惨了，女王放弃军权，腐朽的贵族开始掌控国家，并与西周势力勾结，差一点就引来了秃鹫分食。回顾这段历史，难免令人嗟叹。好在龙玉的韧性够强，短短5、6年时间就重新站了起来。而熊玉的日子就差了，他们现在还没摆脱贵族的绑架。叶卡捷琳作为王女，已经到了接任王位的年龄，但是国内的贵族却是百般阻挠，因此叶卡捷琳才想靠自己的力量完成魔神任务，找到并解放当年阵亡在枯豪山脉的职业者。在大试炼之前，熊玉的贵族也知道了魔神任务的事情。如果我不在这段时间内完成，以后就再也没有机会了。失去这次机会，就会失去王位。在腐朽贵族的捆绑下，熊玉也会愈发的衰弱。叶卡捷琳抬头仰望天空，神情惆怅，诡异蓝光铺洒在她白皙的脸庞上，竟泛起一层辉光，好像加持了滤镜一般。见此，张川不禁移开了目光。叶卡捷琳不愧为熊玉第一美女，即便不开启血脉，也有着不输于精灵的颜值，只要多看2眼，是个男人都得陷进去。想到这，张川又将注意力放回了任务上面。除了被亵渎的战士之外，还有一个需要击败的目标，那就是腐朽慈父的容器。之前的猩红女士也提到过容器，指的就是魔神在世间的化身。这么看来，腐朽慈父大概率也是魔神了。这枯豪山脉还真了不得，竟然一下牵扯到了3个魔神。想到这，张川不禁倒吸了口凉气，对叶卡捷琳问道：“这腐朽慈父是什么东西？”惆怅的叶卡捷琳稍稍回神，解释道：“他可不是东西，腐朽慈父也是异教神之一，其全能力量是腐朽，掌控的职业途径有炼尸巫医、食腐狂战以及瘟疫法师。”听到此话，张川双目一亮，全能力量是什么？全能，这次他前不久才听到过，也是从猩红女士嘴里透露出来的。叶卡捷琳摇头道：“关于全能我也很好奇，但这词没有更多注释，我猜是另一种力量体系。”张川点了点头：“你对魔神知道还不算少啊，我都没听说过这些。”听到这话，叶卡捷琳露出苦笑：“这些都是机密，该说的不该说的我都说了，你会帮我完成这个任务的吧？”“那是自然，这任务对我也很重要，魔神任务和大试炼魁首，我全都要。”说到这，张川伸了个懒腰：“时间不早了，赶紧休息吧。”就在这时，空中一道嗡鸣声响起，张川猛地朝声音传来方向看去，只见一道青色辉光在林中一闪而过，甚是古怪。张川立刻切换至了战鹰的视角，此时战鹰正在高空盘旋，恰好捕捉到了这一道疾驰而过的辉光。张川立刻控制战鹰追逐而去，发现这竟然是一把飞剑。飞剑，剑仙！张川恍然大悟，心道不妙。飞剑是剑仙的职业技能，而他所知晓的剑仙只有一人，那就是乾隆小队的苏晨星。这家伙可是和自己有过节啊！如果这柄飞剑的主人是他，那必定是来者不善。想到这，他立刻退出了战鹰视角，对叶卡捷琳说道：“快隐藏，有敌袭！”紧接着，他便一发冰锥打在了篝火上，将其扑灭。咻咻咻！一连8道身影闪烁，落在了被遗弃的营地之上。来者正是神谷良介所带领的鹰府忍者。神谷队长，他们没走多久，一名忍者在上前查看篝火与营地之后，得出了结论。神谷良介眼珠滴流一转，大声说道：“他们应该还在附近，散开找找。”嗨！忍者们齐声应道，随后化作道黑影朝4面8方射去。就剩他一个人了，这是下手的好时机。黑暗中，叶卡捷琳小声说道。张川摇了摇头：“你是真的虎，这明显是骗我们出去。”叶卡捷琳微微一愣：“你怎么知道？如果我是他，我就会这样干。”张川耸了耸肩，某种程度上说，忍者和特种兵是同行，都是战力与智力成正比的兵种。在未查看周边时，贸然的将手下全部派出，这种低能的破绽，怎么看怎么像是圈套。而且还有一个问题，张川起初还以为来的人是乾隆小队，可现在露面的竟然是鹰府的忍者，这是怎么回事啊？忍者也会用飞剑吗？正当张川有些疑惑之时，却听到一阵沙沙的响动。低头一看，草丛中竟有不少白色的蜘蛛爬出。这东西有点眼熟啊，是爆炸粘土。张川猛地一愣，心道不妙，下意识推开了叶卡捷琳，而后扑向了白色蜘蛛，想用身体挡住爆炸伤害。用身体盖住手雷以减弱弹片的杀伤力，是每个特种兵都要接受的训练，叫做战场应急处理。
其实也就是以牺牲一人的代价保护其他战友。张川完全是条件反射下做出此动作，1秒之后他就后悔了。这是大试炼，又不是战场。叶卡捷琳与自己也只是合作关系，并不是战友，根本没必要在这里的光荣啊。正当他要使用闪现开溜之时，却感到有人从背后扯住了自己的披风，而后便感受到了一股剧烈的失重感。轰轰轰轰，白色蜘蛛一个接着一个的爆炸，将一片树丛瞬间夷为了平地。而在此时，张川已被叶卡捷琳拉着披风飞到了空中。张川低头看了看下方的火海，又抬头望了望以冰霜羽翼飞行的叶卡捷琳，说道：“没想到你反应还挺快。”叶卡捷琳笑了笑：“你的反应更让我意外。”就在这时，后方传来了阵阵风声，转头望去，只见一名忍者也在御风而行，其手中还不断凝聚着旋转的风刃。这风刃是风遁忍者的职业技能，名为风魔手里剑。据说此技能可以破开 B 级的法术护盾，被誉为是2转技能中伤害最高的远程杀招。笑！风魔手里剑呼啸而来，叶卡捷琳一手提着张川，一手挥舞法杖，瞬间便打出了一发裹挟着寒风的冰矛。砰！寒风冰矛与风魔手里剑对象撞击，当即相互化解，瞬间施法，还是有点实力的。张川在心中赞赏道：“冰矛术是 C 级魔法，要瞬间施法并不容易，特别是在飞行的状态之下，更是难以稳定施法。除此之外，叶卡捷琳的反应也很迅速，瞬发魔法的同时，还能精准拦截高速袭来的风魔手里剑。撇开天赋与血脉不谈，这位雪女王的法术造诣算是很高了。”就在张川在心里给队友点赞时，下方又响起了尖锐的电流嗡鸣声。只见一道道闪烁着雷光的苦雾由地面袭来，其速度之快完全不亚于子弹。叶卡捷琳在空中极尽所能的躲闪，但身后的冰霜羽翼还是被苦雾击中，飞行的动作更加迟钝了。放我下去吧，逃跑不是我的风格。张川看了一眼地面上的忍者，说道：“冰霜护甲。”叶卡捷琳也不啰嗦，在给张川罩上一层护盾后，直接松开了手。在张川自由落体时，还不忘对其说道：“我去对付那个风遁忍者，他有飞行能力。”说罢，他直接化成了一股冰霜旋风，朝刚刚从后方偷袭的风遁忍者袭击而去。给力！看着离自己越来越远的叶卡捷琳，张川嘴角一勾，砰！踏空步后，张川于半空中调整好身形，稳稳落地。正当他要召唤出武器之时，突有2道身影从左右交织而过。等反应过来时，竟发现身上已被缠上了一条锁链。呲呲呲，锁链发出了强烈的电流之音。张川顿感全身发麻，意识都有些模糊了。他身上本就有元素掌控之戒提供的雷属性抗性，现在又加持了冰霜护甲与魔能护盾2层防护，一般的 C 级雷属性魔法基本可以无视。可这锁链上的电流却依然能对他造成明显的伤害，可见其的威力已经达到了 B 级或是以上。除此之外，强烈的电流还紊乱了张川的魔力，令他无法顺利施展出魔能膨胀挣脱锁链。这就是忍者吗？有点东西。张川不禁有些愕然，同时在心中提醒自己不要大意。忍者的技能狠辣诡谲，在 PVP 中优势极大。这他第一次与忍者战斗，就算自己的属性已经超标，也不见得有100%胜算。这锁链不仅有魔法伤害，物理伤害也不差。之前的雄玉弓箭手就被绞杀成了2截。想到这，张川立刻施展出无序引导的超时空回速，其身形从锁链中瞬间消息，又回到了半空之中。那2名忍者见此，皆是一愣，好似没见过世面一般。不过，要比技能的诡谲，张川可不输给任何人。哗啦，再次从空中落下，张川直接踩在了锁链之上，同时双手展开，以手掌对准了那2名忍者。魔能潮汐，嗡！分至两边的忍者顿时被魔能吸住，不由自主地朝张川飞去。而在这一瞬，张川又召唤出了5月重剑，原地施展出了一记回旋斩。刷刷，2名忍者在撞上那圆弧剑影的刹那，当即被拦腰斩断。4节尸体还未落地，便在空中化为了白光。恭喜你淘汰了参与者信源太郎，恭喜你淘汰了参与者信源次郎。系统提示音响起，听着张川是舒畅无比。然而还不等他回味刚才的手感，便感觉到自己的双脚被人抓住了。紧接着那双手猛地发力，竟将张川的半截身子拉进土里。土遁忍者，张川将重剑插入土地中，想要攻击其中的土遁忍者。然而此时却有一名忍者在快速结印，影流、影杀阵，噗噗噗噗。结印之后，张川的身边立刻出现了8道黑影。刷刷刷，张川还未来得及做出反应，8道黑影已快速闪烁了起来。同时冰霜护甲也发出了一阵阵脆响，锵锵锵锵。在杀阵之中，影子交替飞舞，每掠过张川身边就会向其刺上一刀。短短1秒内，张川就挨了不下10刀，身上的冰霜护甲更是应声破碎，魔能护盾上也荡起了阵阵涟漪。技能效果不错，就是有些刮痧。张川暗暗道，这影杀阵单次攻击的伤害不高，但攻击频率极快，再不将其破解，就算是刮痧也能让自己掉一层皮。魔能膨胀，轰！护盾引爆，磅礴的魔能瞬间爆发，张川身边的影子立刻消散，那名引流忍者也被魔能掀至了空中。紧接着他又召唤出了长剑，浮空连斩。随着技能的发动，张川直接摆脱了土遁忍术的束缚，身形闪烁至了空中。噗呲噗呲噗呲，银白的剑芒在引流忍者身上不断闪烁。张川手持长剑连续挥砍，宣泄着心中的怒气。自打成为职业者以来，他还没有在1秒内吃到2次以上的攻击，这个引流忍者竟是一连砍了自己10余刀，那不得通通砍回来。可惜引流忍者实在太脆了，
浮空连斩才砍到第5刀，他便化成了一缕白光消失。恭喜，你淘汰了参与者。川崎一挥，还有一个击杀引流忍者后，张川立刻看向了地面，想要找到刚刚偷袭自己的土遁忍者。此时，那土遁忍者已隐入了地面之下，以肉眼观察，完全找不到其方位，躲在地底就可以了。张川凶狠笑道，随即单掌五指张开，朝向地面。树藤缠绕，轰轰轰，地面颤动，一条条粗壮的树藤拔地而起，如巨蟒般卷曲蔓延，放肆生长。仅是3秒不到的时间，树藤便覆盖了400-500厘米的范围，好似是突然冒出的森林一般。而那名潜伏在地面之下的土遁忍者也被粗壮的树藤从地底拉出，束缚在了半空。啊！在树藤的巨力绞杀之下，土遁忍者发出了撕心裂肺的哭嚎。大试炼的参与者虽有免死 buff， 但疼痛感却没有减免。力量与体质低下的忍者根本扛不住树藤的绞杀，他的骨头正在寸寸断裂，胸骨更是刺进了肺叶。咔咔咔！随着一连串的骨头断裂声，土遁忍者也化作了一道白光消失。张川也再次听到了提示，恭喜你淘汰了参与者小犬种。至此，围攻张川的4名忍者全部淘汰。不得不说，这4人相互之间的配合十分之默契，所使用的技能也都是一招制敌的杀招，与他们对战的容错率非常低。一旦出现重大失误，那淘汰的人就是自己了。忍者这个职业还真不可小觑。不知道叶卡捷琳那边怎么样了？张川稍稍调整了下自己气息，立刻换来了战鹰。不远处正寒风肆虐，显然是正在进行着激烈的战斗。考虑到忍者的 PVP 优势，张川也不敢怠慢，跳上战鹰后便朝叶卡捷琳支援而去，全然没有发现不远处的阴影中还躲着5个人。这群忍者指望不上了。苏晨星看着远去的张川，无奈摇头。一旁的全智勋则是满脸嫌弃，这群阴府人就是一根筋，不知道变通。都跟他们说了，要尽全力击杀张川，结果还是只分出4人来对付他，怎么可能赢？听罢，乾隆小队的队员们都叹了口气，十分遗憾。刚刚的战斗他们看得很清楚，这4名忍者的配合极其默契，差一点就将张川逼入绝境了。如果能再多几个人，在这里将张川淘汰也不是没有可能。就算不能直接淘汰，拼死将其消耗到打残总做得到吧。到那时，乾隆小队就能开着直播重磅登场，先装模作样的清理掉忍者，再和老冤家张川一决胜负。这个剧本是苏晨星早就想好了的，既能利用阴府忍者消耗张川，又不用背上龙剑的骂名。只可惜忍者们没有上当，他们的目标极其明确，就是要淘汰叶卡捷琳。分出4名忍者攻击张川，也是在为另外4个人争取时间。不过他们显然是小看张川了，这4个人仅拖延了不到半分钟。对此，乾隆小队的5人也感到压力山大。火焰法师乔成义对苏晨星说道，忍者虽然将张川逼到了绝境，但他反杀起来也很快，这人比之前强上了不少。我觉得我们不是他的对手，还是等与东海江南2大学府的人会合后再去找他麻烦吧。听到这话，全智勋有些不乐意了。自从在张川手上吃瘪后，他做梦都想扳回一局。乔成义，你真是个怂货，为什么总想着靠别人？张川在你眼里就那么强？如果他不败在乾隆小队的手里，那怎么洗刷我们的耻辱？乔成义眉头一皱，你哪来的迷之自信？承认对手强大就那么难吗？既然技不如人，还不得有点自知之明？西巴，你说谁技不如人？够了！见团队起了内讧，苏晨星猛地喝止，沉默片刻后说道，乔成义说的有道理，找张川报仇是次要的，我们还是要以大试炼为主。如果因为对付张川而损兵折将，那就本末倒置了。等到与东海和江南2大学府会合，还怕荣誉人都是没中的，我就不该跟你们一队。苏晨星的话还未说完，全智勋便小声嘟囔了一句汉语。其余4人虽没有听懂，却也能从其表情上判断出这不是什么好话。顿时团队间的气氛冷了下来。在一阵沉默后，苏晨星缓缓起身，召唤出了3把飞剑。他飘然踏上飞剑后，对全智勋说道，智勋，我理解你想复仇的心情，但你不能破坏团队的氛围。既然你急着报仇的话，就自己去试试吧。说罢，他望向了另外3名队员。乔成义白了全智勋一眼，率先踏上了飞剑。另外2人也是一阵面面相觑，紧随其后。他们都明白苏晨星的意思，乾隆小队是来参与大试炼的，报复张川这事虽然要干，但一定是建立在能拿到排名的前提下。如果全智勋连这点都想不清楚，那就自己去挑战张川，乾隆小队可不会陪着他一起作死。如果没拿到排名，又输了张川，那乾隆小队真的会被工会彻底放弃。到那时，只有解散一条路能走，辛苦积累下来的名声与战绩都会烟消云散。而且话说回来，当初要不是全智勋嚣张过头，乾隆小队至于跟着他一起丢人吗？智勋，我们会在下个任务点等你，但我希望你能好好想想，团队目标才是最重要的。苏晨星语气十分温和，他其实也不想扔下全智勋，毕竟少一人任务就难打了。可如果有人一直影响氛围的话，那就更难了。然而全智勋并没有领会到苏晨星的意思，他压了压自己的牛仔帽，而后召唤出了自己烈焰火马，说道，我会让你们看看什么叫做大汉男儿。枯豪山脉的一角，烽火交织，雾气弥漫，手持法杖被负冰霜羽翼的叶卡捷琳正遭受着4名阴府忍者的围攻。这4名忍者的速度不仅奇快无比，各自所掌握的技能更是能相互辅助，打出1+1大于2的效果。风魔手里剑与好火球同时打出，风助火势，火附风能，那高速旋转的锋刃瞬间化为了烈焰锋刃，如切奶酪一般破开了层层冰墙。轰
火焰旋风在寒冰地刺之间炸裂而开，高温与低温的碰撞又生成了大量雾气。堪堪躲开的叶卡捷琳还未站稳，便立刻回身挥舞法杖，又在自己面前召唤出了道道拔地而起的寒冰地刺。高激动的忍者是法师类职业的天敌，但叶卡捷琳也不是普通的法师，在觉醒天赋的加持下，他的任何法术都能产生 AO 效果，哪怕是施展一个相位转移，都造成凛冽的寒风，并在原地留下寒冰地刺。忍者想要突袭，也得冒着被冰刺贯穿的风险，而且在寒风中作战，他们的速度也会减缓不少。于是4名忍者竟与一个法师打了个势均力敌，谁也无法在短时间内消灭对方。雾气中，神谷良介牙根紧咬。就在刚刚，他听到了一连串的提示音：队友信元太郎已被淘汰，队友信元次郎已被淘汰，队友川崎一辉已被淘汰，队友小泉种已被淘汰。这送的是不是太快了一点？就算是4个铜锣烧，张川也得吃个1-2分钟吧。刚才神谷良介将队伍分为2组，一组拖住张川，一组围杀叶卡捷琳。谁知道自己这边的战斗才刚刚开始，那边的战斗就已经结束了。而且叶卡捷琳也比想象中的更难对付，在身边没有队友的情况下，他可以毫无顾忌地触发自己的天赋，不断地制造出寒冰的刺与凛冽寒风。忍者的速度虽然快，却被那些寒霜的刺给限制的死死的。如果再无法一击制敌，这次任务肯定要失败，必须要封住他的天赋。想到这，神谷良介准备对忍者侍从说道：“让大谷和疾风去拦截张川，你盯住叶卡捷琳，我还需要一点时间完成阵法。”嗨！忍者侍从当即领命，开始隔空传音。听到命令后，风盾和火盾2名忍者立刻放弃了对叶卡捷琳的围攻，转而朝张川的方向袭去。与此同时，神谷良介双手一挥，猛地拉开了一条长长的卷轴，其上写满了蚯蚓般的密纹，中间有着一个大大的风字。刺！卷轴摊开后，神谷良介立刻要破了自己的手指，在卷轴上拉出了一条猩红的墨迹。在这之后，那蚯蚓般密纹竟蠕动了起来，如有灵智般争先恐后的吸食起血液，显得甚是诡异。与此同时，叶卡捷琳也听到张川那边的捷报，短短1分钟内，他竟然击败了4个忍者，还真是一条粗壮的大腿啊！正当叶卡捷琳觉得形势一片大好之时，却看到雾气中泛起了微微红光，其中闪烁着蚯蚓般扭动的诡异文字。叶卡捷琳不禁哑然失色，又是这个阵法。在之前与忍者交手时，他就见识了这古怪阵法的厉害，只要身在这片阵法中，其觉醒技能都会失效，不分敌我。正是因为这个诡异的阵法，自己的队伍才会在第一波交手时就损失惨重，从而陷入了被动。对于大部分职业者来说，觉醒天赋就是战斗体系的核心基石，职业、技能、血脉都是根据觉醒技能来选择的。一旦这个能力失效，战斗力会指数级下降，那些过于依赖天赋的人可能就直接废掉了。恰好叶卡捷琳就是这种人。想到这，他立刻腾空而起，想要逃离此处。然而耳畔却响起了密集尖笑声，就好像有在用指甲刮着黑板一般。阴遁忍术，叶卡捷琳只感头疼欲裂，浑身汗毛直立。而在这高频的音波震荡之下，他的冰霜羽翼也出现了细碎的裂纹，随着一声清脆的响声，竟碎裂成了漫天冰晶。该死！叶卡捷琳从半空中摔落，还未爬起，便朝地上喷吐出了一口鲜血。阴遁是忍者职业中最恶心的一个流派，他们制造的声波不仅能扰乱视听，还能穿透防护，直接攻击脆弱的脏器与大脑。而在刚才的战斗中，叶卡捷琳一直承受着阴遁忍术的伤害，此时他的脏器与神经均已受损，虽不说衰竭到丧失功能，但也离罢工不远了。再拖下去，不用等到那个封禁天赋的阵法完成，自己就得吐血而亡，只能用那招了。叶卡捷琳一抹嘴角的鲜血，重新站了起来。这浓郁的雾气虽给忍者制造了隐匿身形的条件，但也让他们置身于了危险之中。冰晶领域，手中法杖挥舞，叶卡捷琳冰蓝的双眸中满是果决。冰晶领域是雄玉王族的传承技能 A 级魔法，释放后能将空气中的水汽化为锋锐的冰晶，配合上叶卡捷琳的 AO 天赋，每一颗冰晶都会释放出寒霜风暴，而这些寒霜风暴又会生成新的水汽，水汽再结成冰晶，继续触发觉醒天赋。只要叶卡捷琳的魔力管够，冰晶领域的伤害就能层层叠加，无限制增长。虽是 A 级魔法，但在天赋的作用下，却能打出 S 级禁术的伤害。当然，这个技能也有着致命缺点，那就是不分敌我。也就是说，该技能一旦释放，身处雾气中的叶卡捷琳也会受到伤害，谁也跑不了。那时候就看谁的血条后寒冰抗性高了。而身为雪女王血脉的拥有者，叶卡捷琳的寒霜抗性自然不会低。不过，身受重伤肯定也是免不了的。万一没将忍者一网打尽，那自己也没有回旋的余地了。因此，不到绝境，叶卡捷琳也不会使用这个技能。可以现在的局势来看，这不仅是绝境，还是自己唯一的机会。咔咔咔！叶卡捷琳的法杖高举，雾气中顿时发出了冰晶凝结的声响，细小的水汽迅速结晶，并释放出了凛冽寒风，而寒风又带来了更多的水汽，一环套一环下，结出的冰晶越来越多，越来越密。转瞬之间，水雾中便布满了锋利的钢针，哪怕是微微呼吸，都要遭受万针刺喉的伤害。咔咔咔！叶卡捷琳身上寒冰护甲被密集的冰晶刺碎，瞬间，她的身上便出现了密密麻麻的伤口，整个人以极快的速度化为了血人，跪倒在地。连施术者都遭到如此严重的打击，就更不要说潜藏在雾中的忍者了。没过几秒，叶卡捷琳的耳畔便响起了提示：恭喜，你淘汰了参与者高井一郎。为什么？
为什么只击杀了一个？剧痛中，叶卡捷琳惊呆了，好似晴天霹雳，连自己都无法躲过的魔法，竟然只收割了一名忍者。使用风盾和火盾的忍者去拦截张川了，他倒是知道，但应该还有一个人吧？他是怎么躲过去的？叶卡捷琳艰难地抬头望去，此时雾气已经消失，视野变得清晰起来。前方不远处正半跪着一名紫衣忍者，他的身上已经插满了冰晶，血流不止，但却闪烁着一层银白的辉煌。明刀宗正。叶卡捷琳见此，恍然大悟。明刀宗正是一种 S 级保命道具，外形像是一把短剑，仅需佩戴在身上，便可为主人抵御一次致命伤。这是英府皇室才能持有的道具，当然也可赐予执行任务的忍者。由此看来，雄玉贵族勾结英府的情报的确不假。这些该死的叛国者，等我得到王位后再慢慢算账。想到这，叶卡捷琳不禁怒火中烧，冰蓝色的眼眸中满是杀意。而在这时，那名紫衣忍者却突然抬起了头，其紫色的双眸也泛起了妖异的辉光。糟了！叶卡捷琳心道不妙，下意识想要闭上眼睛，然而已经晚了。就在他与对方对视的那一刹那，自己就失去对身体的操控权，还不算太糟。神谷良介长出了口气，他是万万没有想到叶卡捷琳还有如此恐怖的杀招。明刀宗正虽能避免致命一击，但这冰晶领域却是多频次攻击，在受到致命一击前，神谷良介的肌腱已经被冰晶割裂，全身动弹不得。可即便如此，他依然有能力击杀叶卡捷琳。在刚刚与叶卡捷琳对视的一瞬，神谷良介就依靠瞳术夺取了他身体的控制权，这是一种极其稀有的传承技能，在英府只有织田、上杉、神谷3个家族持有，具备控制、催眠、攻击、威慑等多种能力。此前神谷良介就是用瞳术控制了腐败龙狮，而现在他要以此来操控叶卡捷琳，让其自杀。冰锥术，咔！一根冒着寒气的锋利冰锥在法杖末端凝结，下一秒冰锥缓缓转向，竟是对准了施术者。他竟然在控制我的施法！叶卡捷琳双目圆睁，满脸的不可置信。此时的他意识虽然清醒，但却失去了对身体的控制权，只能眼睁睁看着自己释放的冰锥缓缓转向，将锋利的一头对准了自己的咽喉。在进入枯豪山脉之前，叶卡捷琳就知道自己会遭到鹰夫忍者的阻击，也想过很多种战败的情景，唯独没有想到的竟是被自己的魔法所淘汰，这可太憋屈了。叶卡捷琳正想到这，耳畔响起了提示音：你的队友淘汰了参与者桥井大谷，你的队友淘汰了参与者藤原疾风。这么强！听到提示后，叶卡捷琳又重新振作了精神，自己好不容易抱上了一条大腿，要是在这里被淘汰，就太遗憾了。想到这，他立刻收拢起心神，试图重新控制自己的身体。闭上双眼后，叶卡琳娜立刻感知到了一股不同寻常的魔力，而这股魔力也并非是直接控制自己的身体，她所侵入的是自己的潜意识。潜意识就潜伏在主观意识之下深层意识，它可以深刻地影响人的言行以及思想，比如一些下意识的举动皆是由潜意识主导，既不容易被觉察，也不容易被控制。如果是这样，那就有破解的方法。雪女王，交给你了。叶卡捷琳心中难道，在她的潜意识中还沉睡着另外一个意识。苦寒将至，随着一声空灵之音在心中回荡，叶卡捷琳立刻陷入了虚无的黑暗之中。与此同时，操控其潜意识的神谷良介也在黑暗中看到了一双冰冷的双眸缓缓睁开，随后他便感受到了一阵剧烈的精神震荡，所施展的瞳术瞬间破解。怎么可能？他竟然能破解我的瞳术！神谷良介心下骇然，自己的瞳术可是能操控50级的腐败龙狮啊！难道他的精神力比 BOSS 还高？神谷良介收回了瞳术，朝叶卡捷琳望去，只见其身后竟浮现出了一个巨大的虚影。虚影头戴桂冠，身着雪白的衣袍，威严冷酷，俨然就是传闻中雪女王的形象。见此，神谷良介吓得是肝胆俱裂，强烈的压迫力甚至让他呕出了大口的鲜血。然而更可怕的还在后面，当雪女王法相出现之后，神谷良介当即感受到了一股极寒之力入体，血管、肌肉、五脏六腑顿时传来了阵阵撕裂感。噗呲噗呲噗呲，仅是一个呼吸间，神谷良介体内的血液就结成了万千冰晶，并伴随着磅礴的魔力刺出体外，整个人直接绽放为了一颗血色珊瑚。你的队友淘汰了参与者神谷良介，你的团队获得了8点杀戮值，当前杀戮值13点。在听到提示信息后，张川不禁松了口气，他刚刚才解决了2名忍者，叶卡捷琳这边也传来了捷报，至此追杀他们8名忍者已经全部淘汰，杀戮值也恰好控制在了一个安全的范围内。然而才刚松一口气，另一条提示又让张川紧张了起来，你的队友已进入濒死状态，请尽快救治。凭借着战鹰的高机动，张川很快就来到了叶卡捷琳的所在位置，然而他却被眼前的景象惊呆了。只见叶卡捷琳正漂浮在肆虐的风雪中，好似失去了意识，他的身上插满了细碎的冰晶，血流不止，而在其身后还有着一个高大的虚影，乍一眼望去竟像是个女性精灵。女人头戴桂冠，身披白色衣袍，眼中寒芒凛冽，神色傲然，仅是与其微微对视都能感受到寒气入体。雪女王？难道她失控了？张川当即就想到了叶卡捷琳的异族血脉，所谓异族血脉就是让魔物的力量融于自身，这虽能带来强大的战力，但也伴随着危险。职业者若是无法掌控血脉力量，就有几率失控，彻底化为魔物，而在虚弱状态下开启血脉更是极其危险。
现在的叶卡捷琳明显就处于这种状态，她一定是在重伤之下开启了血脉，若不尽快唤醒她，她就要成为真正的雪女王了。张川深吸口气，立刻驾驭战鹰俯冲下去。当他靠近叶卡捷琳时，笼罩其周身的虚影也缓缓抬头，眼中流露出了凛然的杀意。看来是不分敌我了。张川心中凉了一截。此时的雪女王出于自保的本能，不会让任何人靠近叶卡捷琳。可看她身上的伤口，似乎血都要流干了。若再不得到救治，只有死路一条。这可麻烦了呀！难道还要和这雪女王打一架？但她只是虚影啊，莫不要攻击叶卡捷琳。对，一巴掌把她扇醒。她现在处于无意识状态，这应该是失控的原因。正当张川想到办法时，异变发生了。承载他的战鹰突然缩小了一圈，似乎变得虚弱了不少。张川一个站立不稳，便从空中跌落了下去。咻咻！张川还未落地，便有2道锋利的冰锥急射而来。失控的叶卡捷琳根本不分敌我。踏空步！张川连续施展2段踏空步，堪堪躲过的冰锥。等到他要施展第3段踏空步稳住身形时，却发现自己的踏空步只有2段。怎么回事？我技能变了！张川瞪大了双眼，重重摔落在地。这是怎么了？硬着陆的张川不顾疼痛，立刻翻转起身，同时查看起自己的状态，这才惊讶地发现自己的技能全部降级了。迅捷步伐、回旋斩、升龙挑、3段蓄力，这些技能都从 B 级变为了级。难道是我的天赋失效了？张川恍然大悟。这时的他才注意到周边正闪烁着蚯蚓般的密纹，难道是那个能封住天赋的法阵？在之前的交谈中，叶卡捷琳讲述过他与阴府忍者战斗的细节，说是对方能布置一种让天赋失效阵法，也就是因为这个诡异的能力，让叶卡捷琳在首次遭遇战时便陷入了被动。这法阵真是天克我！张川心中大感不妙，他的战斗体系都是围绕全职高手这个天赋，一旦天赋失效，自己很多战术都用不出来了。这样的状态还能在雪女王的攻击下将叶卡捷琳救出来吗？张川思索了片刻，决定还是试一试。虽然那些前置技能都掉位了级，但也不是不能用，而且自己还有阴魂技能和传承技能，现在就放弃队友还为时尚早。想到这，张川抬眼望向了前方的叶卡捷琳，他正无意识地漂浮在雪女王虚影之中，而雪女王也在冷冷地注视着自己，好似在警告着不要靠近。迅捷步伐，此时的迅捷步伐仅仅加成了21%速，但在超标的敏捷属性下，张川的速度依旧不输于普通的斥候类职业者。只见他脚尖点地，身体立刻向左侧飘去，虽未拉出恐怖的残影，但也是迅捷如风。咻咻咻咻！雪女王见张川想要靠近叶卡捷琳，立刻释放出了大量冰锥拦截，冰锥如机枪般扫射而来，移速已经不足以躲避这密集的攻击了。好在张川的位移技能够多，滑步、引流、分身、闪现，连续3段位移划出了一道 Z 型轨迹。转瞬之间，张川便冲到了叶卡捷琳近前，令雪女王不及防。但就在他以为自己要得手时，体内却爆发出了一阵针扎般的疼痛。噗呲，噗呲，噗呲，锋利的冰晶在体内凝结，瞬间刺破了五脏、血管、肌肉。张川只觉得眼前一阵模糊，猛地吐出一口鲜血。如此重创，要是换做其他的职业者，肯定当场去世。但张川却拥有近400点的体质，即便全身被冰晶刺穿，也不会当场毙命。2为一体，传承技能发动，体质再次翻倍。随着剧痛的减轻，张川的意识也瞬间恢复。紧接着，他单手抬起，朝着叶卡捷琳施展出魔能潮汐，瞬间将其拉至了身前，随后一巴掌挥出，啪！一个清脆的耳光声响起，昏迷的叶卡捷琳当即惊醒，意识也恢复了过来。在这之后，雪女王的虚影也开始暗淡下去，那双冰蓝的双眼满是愤怒与惊愕。可随着宿主意识的苏醒，他也无法再对张川发动攻击，只能与凛冽的风雪一同散去。恢复平静后，叶卡捷琳立刻瘫倒在了张川怀里，他的面色惨白如纸，气息如游丝一般，这显然是失血过多的症状，随时可能死亡。张川自己先是服下了一瓶恢复药剂，随后又赶紧对叶卡捷琳施展起了治疗术。在封禁天赋的法阵之内，治疗术虽已经跌落至极，但快速止血还能做到的。当然，将叶卡捷琳带出法阵再治疗也是一个选择，不过张川担心他撑不过这点时间。嗡！随着圣光遍布全身，叶卡捷琳的伤口开始缓缓愈合，神智也恢复了一些。见此，张川又给他喂下了一瓶恢复药剂，想要等他脱离危险后再离开这一区域。可在此时，黑暗中正有一双眼睛在死死地盯着他们。机会来了！全智勋的脸上浮出了狂喜之色，躲在暗处的他目睹了战斗的全过程。此时的张川已是遍体鳞伤，而叶卡捷琳更是昏迷不醒。亲手淘汰张川，一雪前耻的机会，这不就来了吗？想到这，全智勋打开了英雄时刻直播模式，他要在全世界职业者的面前亲手淘汰张川。直播大汉赏金双枪决战张川。取好标题后，全智勋开启了直播。由于标题携带了热词，没过多久便有大量观众涌入了直播间。透过全智勋的第3视角，观众们一眼便看到了正在施展治疗术的张川，虽然是背对画面，但依然能通过那标志性的侠客型套装认出他来。哇，终于看到我穿神了！他在给谁治疗？好像是个女的呀！卧槽，好像真是雄玉的叶卡捷琳！达瓦里士，我们终于又站在一起了。此时进入直播间的观众以龙域人居多，当他们看到张川与叶卡捷琳在一起时，皆是兴奋了起来。两人都是在国内人气极高的职业者，
龙域与雄域又是两个相互交好的国家，这组合在大家看来不仅般配，且振奋人心。可振奋归振奋，大家还是发现了异常。张川的身上插满了锋锐的冰晶，血流不止。叶卡捷琳更是处于半昏迷的状态，面色惨白如纸。刚才是发生了战斗吗？他们俩怎么都受了这么重的伤？能把这两人打成这副模样，恐怕也是实力顶尖的人吧。不过看上去好像是打赢了。当看到浑身插满冰晶、鲜血淋漓的张川后，所有人都不禁倒吸了口凉气。在龙域人的印象中，张川的战斗都是碾压局，仅是在东关岭时陷入过苦战，可那时的他也仅仅是因久战而脱力。这般恐怖的伤势还是第一次见到。到底是谁能把张川和叶卡捷琳打成这样？正当大家在猜测张川的对手时，全智勋已然从黑暗中起身，朝背对着自己的张川快速移动而去。不对，这人想干嘛？不会是要偷袭吧？见此，直播间的龙域观众才反应过来，看标题还以为全智勋是想和张川来一场正面决战，合着就是这么个决战法子，趁别人重伤治愈队友时从后偷袭。很好，这很大汉。与此同时，也有不少的大汉观众涌入了直播间。由于在大试炼之初，张川就淘汰了一支大汉队伍，这导致大部分大汉职业者都对其抱有敌意。当他们看到全智勋想从背后偷袭张川时，不仅没有感到愧疚，反而是对其加油鼓劲起来。奈斯，终于让我们找到机会了，干掉他，为李秀苑报仇。别急着干掉他，好歹要羞辱一下吧。看到这些言论后，其他国家的职业者都有些无奈。真的就是文化不同，价值观不同，我们觉得丢人的事情，他们倒是觉得很光荣。透彻，不同民族有不同的文化，思考方式也不尽相同，这我倒是能够理解。但我不理解上帝为什么要创造这样的民族。亲爱的，我想说，有没有一种可能，他们是撒旦创造的？正当国际友人们一本正经的分析之时，龙域的观众却是万分焦急。此时的张川正背对着全智勋，且全神贯注地施展着治疗术，完全没有注意到从后方发起的偷袭。大哥，你往身后看看啊，这真是趁人变，要人命啊！尼玛，张川要是下线了，这大试炼不看也罢。然而弹幕并不能提醒张川，此刻全智勋已经使用滑步来到了他身后，只要一梭子子弹打上去就可以结束战斗。好在张川也已感受到了身后的杀意，顾不得回头，直接扛起昏迷中的叶卡捷琳便向一旁闪去。啪啪啪，连发的子弹飞驰而来，在地上打出了一道道飞起的沉柱，犹如拔地而起的地刺一般。魔法装填结，张川一边扛着叶卡捷琳奔逃，一边释放出预先装填好的法术，火焰、风暴、冰霜三种元素晶同时登场。可由于天赋被封禁的关系，三种元素精灵也恢复本来样貌。风暴精灵虽是壮汉形象，但体型却小了整整2圈。原本轻纱萦绕的冰霜精灵也化为一条惨白的游蛇，而身材火辣的火焰元素更是恢复了孩童般的模样。不过火焰精灵仍然为金色，这说明成就天赋并未受到影响。轰轰轰，9个元素精灵一经出现，便立刻朝敌人发起了攻击。冰锥、雷电、火球劈头盖脸的招呼而去，逼得对方不得不放弃攻击，走位躲避。趁这机会，张川也看清了攻击自己的人是全智勋。妈的，又是乾隆小队！张川心中一凛，立刻观察起四周，然而却没有看到其他4人的身影。只有他一个吗？张川不禁有些疑惑，但全智勋却没有给他思考的时间。只见他踏着回旋5步向前，身形已经出现了多重幻影，其手中的双枪不断喷吐出火舌，密集的枪声连成一片，夺命的子弹挥洒而出，在一瞬间射杀了所有元素精灵。看到这一切，张川不禁有些头疼。自己的天赋就是加强技能，而现在大部分技能都成了级，这要怎么打？级的魔能护盾在2转枪手的子弹面前就如同鸡蛋壳般脆弱，就算自己的属性高，但现在也身受重伤啊！难道要开启人皇血脉吗？张川想到血脉，但很快又否定了。自己和叶卡捷琳一样，也没有完全掌控自己的血脉力量，在重伤状态下使用异族血脉，有着不小的失控风险。就在张川思绪纷呈间，全智勋又抬起了手枪，笑！就在此时，一阵鹰啼声响起，战鹰奥尔良疾驰而下，张开双翼挡在了张川与全智勋的身前。啪啪啪，子弹再一次倾泻而出，尽数打在了战鹰身上。此时的奥尔良资质也跌落到了青铜5星，虽然比一般的战鹰要强，但也无法承受住赏金双枪的伤害，顿时被打得支离破碎。看到召唤兽被击毙，张川虽是怒火中烧，但也没有停止思考。全智勋同处于封禁天赋的法阵之中，应该也会受到影响。没记错的话，此人的天赋是无限子弹，可为什么他还能打出子弹？天赋不是应该失效吗了？对了，是弹夹。想到这，张川恍然大悟，所谓无限子弹并非是无中生有，而是不扣减子弹，也就是说他至少要装备一个弹夹，这天赋才能生效。在神域中，子弹和弹夹的标准是统一的。赏金双枪使用的小口径子弹，其弹夹分为白品60发、绿品100发、蓝品160发、紫品240发。全智勋只有35级，装备的肯定是蓝品弹夹。拥有无限子弹天赋的全智勋，大概率是不会携带备用弹夹。也就是说，等打完160发子弹后，他就废了。相比弓箭手，双枪客更加灵活，他们有着极高的输出频率与伤害，在3转之前的 PVP 战斗中，对任何职业都有着碾压般的优势。这也是军警人员大部分都是枪手职业的原因。然而，枪手职业也有着一个弊端，高频次的攻击使得他们弹药消耗速度极快，
只有在弹药充足情况下才能打满伤害。一般而言，一转枪手的备弹均在1000发以上，而二转枪手则需要备弹2000发以上，因此枪手也被誉为是最烧钱的职业之一。扳机扣动，火舌喷涌出的不仅仅是子弹，更是真金白银。由此可见，全智勋的无限子弹是多少枪手梦寐以求的天赋。在上次和他战斗后，张川也去了解过赏金双枪这个职业，其主要的输出技能有3个：一是魔术左轮，能向前方直线区域打出20发子弹；二是交替散射，能向前方扇形区域打出40发子弹；三是狂热弹幕，能向360度方向打出80发子弹。没看错的话，全智勋已经使用了2次魔术左轮，1次狂热弹幕，总计打出了120发子弹。如果他只佩戴了一个蓝品弹夹，那就只剩下了40发子弹了。枪林弹雨中，张川一边蛇形走位，一边计算着对方的打出的子弹。他的技能虽然被削弱了，但属性依旧超标，靠着接近400的敏捷，也能在这密集的攻击下见缝插针。动作虽是有些许狼狈，但全智勋几个技能打下来也没有伤到7分好。这时，直播间的观众也看出了些许端倪，怎么感觉张川的动作有些许迟钝？受重伤了吧？能这么折腾不错了。不对啊，他的迅捷步伐感觉慢了很多，以前都是技能一开人就看不到了。你这么一说，我也发现了。就在大家纷纷猜测之时，突有一条金色弹幕出现。我知道怎么回事，是张川的天赋失效了。全体起立，4转大佬出现了。看到金色弹幕出现，直播间内的观众都立刻振奋了起来，忙向这位4转强者问道：大佬，什么叫做天赋失效啊？是啊，天赋失效我还是第一次听说。片刻之后，金色弹幕回复道：大家看到那些漂浮在空中密文吗？我没猜错的话，这是一个名为天下平权的法阵，在此阵法中，职业者的天赋会失效。还有这么恐怖的阵法？看到此话，大家皆是倒吸了一口凉气。对职业者来说，天赋有多重要不必多说，而身为五指散人的张川则更是依赖天赋。没有全职精通的提升，他的技能统统只有级。这个级别的技能对付1转职业者还行，但要用于对付2转职业者，多少是有些搞笑了。功能单一，基础值低，属性加成率更是几乎为0。此时技能对张川的帮助已经不大了，他能和全智勋周旋这么久，全凭经验与技巧，但这又能坚持多久呢？正当大家为张川捏一把汗时，那条金色弹幕却又话锋一转：大家别担心，这一战的结果还未尝可知。张川没有天赋，全智勋也一样没有，我猜用不了1分钟，局势就会逆转。看到这话，观众们皆是有些摸不着头脑，直到有一个大汉人跳出来说道：全智勋的天赋是无限子弹。有的观众已经看破了局势，而全智勋却全然不知。此时的他可谓是怒火中烧。张川这个家伙也不还击，就一直闪避，滑溜的好像是条泥鳅，这么看上去分明就是在调戏自己啊。全智勋暗骂一声，努力让自己冷静下来，在判断出张川的闪避方向后，立刻将双枪交叉，施展出了交替散射。只见其双手猛地向两边甩开，像是甩出飞镖一般，将密集子弹呈扇形挥洒出去。这一击的范围极大，想要不吃枪子，张川要么遁地，要么腾空，光凭速度可无法躲闪。而全智勋等的就是他腾空，啪啪啪，击打在地面上，乍起道道沉重。而张川也如他所意料的一样，一个纵跃跳至了空中。你完了！全智勋冷笑一声，当即一个滑铲朝张川的落点袭去。张川见此，立刻施展起踏空步，再次腾空。而全智勋在滑铲之后也是腾空而起，并接上了一个狠狠的膝撞。砰！膝盖狠狠地撞击在了张川的胸口，其身形立刻如炮弹一般砸向了地面。踏空步，张川虽是胸口挨上了一击，但还是在坠落之时以2踏空步稳住身形，稳稳落在了地面上。而在之时，全智勋已再次施展滑步冲来，不等张川做出其他动作，一根枪管便已顶在他的脑门上。你跑啊，怎么不跑呢？全智勋冷笑道。面对随时可能射出子弹的枪管，张川却是面不改色道：我赌你的枪里没有子弹。哈哈，那你还真是个不合格的赌徒。全智勋笑得有些癫狂，眼中满是怨毒。上次让我那么丢人，这次我也要当着全世界职业者的面，好好的折磨折磨你。想我从哪里开始呢？是先打腿，还是手？随意。张川将怀中的叶卡捷琳放下，做了一个自辩的手势。他承认自己有赌的成分，但却是有9成9的把握。在刚刚的战斗中，全智勋一共使用了2次魔术左轮，消耗40发子弹；1次狂热弹幕，消耗80发子弹；1次交替散射，消耗40发子弹。160发子弹的蓝品弹夹已经是打了精光，就算是有弹夹，这时候也应该换弹了。可全智勋却没有任何动作，从这一点就能看出，他根本没有发现天赋失效的事情，因此他的下一枪绝对打不出来。那么，拥有无限子弹的全智勋会携带备弹吗？这一点张川也不敢确定，只能说大概率不会。不过，就算有他有弹夹也无所谓，换弹还要个1至2秒的时间。张川完全有能力在其换弹时一招制敌。这全智勋傻就傻在不该靠近自己。看到张川这若无其事的态度，全智勋肺都要气炸了。他不禁在心中暗暗发誓，自己一定要耐住性子，在张川的身上打满100枪后再杀了他。想到这，全智勋狞笑说道：希望你在1分钟后还能这么嘴硬。紧接着他便将枪口对准了张川的右腿，而后狠狠扣动扳机。咔！一阵轻微的击扩音响起，什么都没有发生。什么？全智勋猛地愣住，随后又抬起另一只左轮，对着张川脑门连续扣动扳机。咔咔咔咔！为什么？全智勋看着自己手中的左轮，
眼中满是不可置信。这时，张川却懒洋洋地开口问道：“带了备用弹夹吗？”一听这话，全智勋猛地抬头，愤怒问道：“西爸，你做了什么？为什么我没有子弹了？”张川笑着摇了摇头，以一记重拳回应他的问题。噗！全智勋当即被这记重拳打翻在地，半边牙齿全部脱落。张川的力量值已经接近400，即便是没有技能加持，这记重拳也足以打掉全智勋半条命了。为什么？为什么？全智勋趴在地上，口中含糊不清地喃喃着。自己的天赋明明是无限子弹，怎么还会发生没子弹这种事呢？然而张川却没有对他解释是意思。他快步走到了全智勋的身旁，一脚狠狠踏在了其腰部，咔嚓，脊椎应声折断，全智勋完全失去行动能力。啊！此时的全智勋已经慌了，他一边嘶嚎着，一边回身想要反抗。张川却是一把抓住了其右手，说道：“我有跟你说过吧，我很讨厌别人拿枪指着我。”说罢，便拎起了全智勋的食指，猛地向后一摆，咔嚓！伴随着一阵清脆的骨裂声，全智勋撕心裂肺的哭嚎响彻山林。啊！不要，不要，是不要停吗？张川点头理解，手指再次用力，咔嚓，咔嚓，咔嚓，一连3声脆响。全智勋右手的中指、无名指、小拇指全部朝反关节弯曲，整个手掌也完全变形。剧痛之下，全智勋已经口吐白沫，几近晕厥。可张川却不打算放过他，又拉起了他的左手，咔嚓，咔嚓，咔嚓，4声脆响后，全智勋的左手与右手对称了。直播间内的观众见此，皆是不由得握住了双手。参与者虽然不会在大试炼中死亡，但痛感可不会打折扣。十指连心啊！张川真是太狠，太会玩了，够狠啊！以后应该喊他川老魔了。这家伙早就知道全智勋会打完子弹吧？废话，都说赌他枪里没有子弹了，这心思细的老六无疑了。刚刚一位大汉网友已经爆出了全智勋的天赋，再结合之前4转大佬做出的解释，只要不傻，谁都能猜到全智勋的战败原因。无限子弹败于没有子弹，这可真够戏剧化。而心思细腻的张川更是给人留下了深刻的印象。天赋失效，身受重伤，肩膀上还扛着伤兵，在这样的状态下，有些人连正常思考都很难做到，可他却能在枪林弹雨之中计算对方打出的子弹，光是心态这一点就完爆不少天之骄子了。那些叫嚣着要看全智勋折磨张川的大汉人，此时也纷纷退出了直播间，但还是有些死鸭子嘴硬的人说道：“全智勋在龙域留学这么久，能力已经是退化了，他不能代表大汉人的实力。”对于这种言论，各国网友皆是笑而不语，懒得回复。同时，哭嚎山脉这边，张川也已经玩腻了，他看着全身扭曲的全智勋，长长的出了口气，心里畅快了不少，但他仍旧有些疑惑，为什么乾隆小队只来了1个人，其他人呢？难道是内讧了吗？如果这次乾隆小队5个人都来了，事情可就麻烦了。除非冒险在重伤状态下开启血脉，否则自己有很大概率会被淘汰。还是不能大意啊，这么多人盯着我，很麻烦。张川深吸口气，第一次感觉到了 PVP 的压力。这时，叶卡捷琳发出一声轻微的呻吟，他还处于半昏迷的状态，情况不容乐观。而张川也想起了自己的伤势，我的伤势也不轻，全靠体质顶着，必须要赶紧离开了。想到这，张川一脚踩断了全智勋的脖子，彻底结束了战斗。随后扛起叶卡捷琳，踏着迅捷步伐引入了黑暗之中。与此同时，乾隆小队也收到了神域意志的提示，队友全智勋已被淘汰。唉，乾隆小队的4个人同时叹了口气，蠢货，早让他不要去的。法师乔成义摇了摇头，骂道。苏晨星却是笑了笑，说道：“这样也好，我们至少认清了张川的实力，而且丢脸的仅是他一个人。”乔成义点了点头，队长，把这人踢出乾隆小队吧，我真的是受不了他了。苏晨星没有说话，只是拿出了一块纠缠宝石，摩挲一阵后朝宝石说道：“柳兄，张川的实力深不可测，我的灵剑追踪已经暴露，之后要看你们的了。”片刻之后，纠缠宝石上传来了一个男子的声音：“知道了，你们先稳一下任务进度，我会派出斥候搜索张川的位置。”苏晨星听罢，不禁有些后悔和阴府忍者合作了。有东海、江南2大学府的围剿，张川生存空间并不大，自己提前去找他的麻烦，反而是打草惊蛇了。想到这，他转身对剩余的3名队员说道：“我们先做任务吧，张川蹦跶不了多久的。”哭嚎山脉，隐秘一角，张川正在为叶卡捷琳施展着治疗术。天赋生效后，他的治疗术也到了 B 级，不仅能快速止血、治愈伤口，还能让人恢复神智与体力，相当于肾上腺素的效果。在此强力的治疗效果下，叶卡捷琳很快就清醒了过来，身上密密麻麻的伤口也在以肉眼可见的速度愈合。我好多了，你赶紧治疗下自己吧。温暖的圣光中，叶卡捷琳对张川说道。论伤势，张川比他还要更严重一些。两人虽然都是被细密的冰晶所伤，但自己受到的是外部攻击，而张川却是由内而外的爆发，内脏、血管都受到了不同程度的损伤。他能挺到现在，叶卡捷琳都觉得有些不可思议，这得是多高的体质才能扛着这种伤势战斗啊！放心躺着，我没事。张川摇了摇头，继续全神贯注地施展治疗术。听到此话，叶卡捷琳微微一愣。身为王女的她虽拥有不少追随者，但会对她说放心2个字的人几乎没有。他们大多数时候都在问王女怎么办，而不会说王女请放心。单从这一点来看，张川就是个不可多得人才。凝望着张川硬朗的侧颜，回想起之前他与忍者的战斗，叶卡捷琳不禁有些激动，
再也抑制不住自己的爱才之心，说道：“等我继任王位，一定要授予你雄玉英雄勋章。”不必了。张川淡淡道，依旧是细心的用治疗术处理着每一个伤口。为什么？叶卡捷琳有些惊愕。英雄勋章在任何国家都是职业者的最高荣誉，那意味着数之不尽的财富，用之不竭的资源，其社会地位更是无人可比，就连皇族、贵族皆要对其礼敬3分。这可是无数人梦寐以求的身份啊！要知道，张川才20岁左右，在这个年纪被授予英雄勋章，可是要载入史册的啊。然而，张川竟然就这么拒绝了。他是不清楚英雄勋章的分量吗？想到这，叶卡捷琳黛眉微蹙，问道：“为什么觉得没必要？”张川却是摇头一笑：“别玷污英雄2个字了，你这是什么意思？我怎么玷污了？”叶卡捷琳双目一睁，显得极其愤怒。显然，他完全没想张川会这么说。激动之余，正在愈合的伤口都开始崩裂了。张川却是慢条斯理地处理着伤口，一边反问道：“敢问王女，你觉得什么样的人能被称为英雄呢？”这叶卡捷琳微微一愣，倒是被问到了。英雄一词太宽泛了，他还真没仔细想过。这时，张川又说道：“英雄者，有凌云之壮志，气吞山河之势，负纳九州之量，包藏四海之胸襟，肩扛正义，救黎民于水火，解百姓于倒悬。翻译成人话，就是侠之大者，利国利民。那么请问一下，我为雄玉人做了什么？和他们王女组队打副本就能算英雄吗？”一番话下来，听得叶卡捷琳是一愣一愣的。他虽然在龙域留学多年，但文言文什么的还是太难为他了。不过最后一句话还是听懂了，对张川问道：“你是觉得你不算英雄？”张川耸了耸肩：“当然不算，至少我不是你们雄玉的英雄。”但还是强硬道：“为王女争夺王位，使得人民摆脱腐朽贵族的剥削，难道不能算英雄？”拉倒吧。张川摆了摆手：“贵族也好，王族也好，都不能代表黎民。我救你是为了能完成魔神任务，跟雄玉人可没有太大的关系。”听到这话，叶卡捷琳无语凝噎了，半晌才憋出了嘟囔了一句：“你这话说的真是太过分了。”之后他便气愤地别过了头，不再理会张川。对此，张川也无所谓，自己还有更过分的话没有说出口呢。叶卡捷琳这么急着授予自己荣誉，不过是动了人才引进的心思，想进一步的利用自己罢了。出于这个动机，所谓的英雄勋章也就变味了。张川要接了这茬儿，那不就成了王族权贵的爪牙？无尽的财富与资源的确诱人，但那又如何？这一世，张川有系统辅助，财富和资源可能会迟到，但绝不会缺席，根本没必要为了这些东西去服务权贵，背负一些不属于自己责任。坚持本心，为所欲为，这才是张川想要的生活。治疗好叶卡捷琳后，张川才开始修复自己的伤口。在此前，他已经服下了中品恢复药剂，伤势得到了一定程度的缓解。莫花多少时间，状态便恢复得七七八八了。紧接着，他又服下了一瓶血脉巩固药剂。盘膝坐下后，开始按照板崎良传授的方法调整内息，加速药剂的消化。大试炼开启后，张川也经历了大大小小6-7场战斗，整体感受下来，压力还真是不小。首先，神域意志给到自己的任务难度的确超标。第2阶段时就出现了疑似魔神的猩红女士，第3阶段更是给了一头50级的首领级魔物。按这个节奏发展下去，到第6、第7阶段，指不定会出现什么变态的挑战。虽然任务给的奖励极其丰富，但也要有能力拿到才算数啊。其次，则是来自于 PVP 的危险。之前自己还觉得能轻松拿捏这些菜鸡，但在经历了与忍者的战斗后，才发现事情没那么简单。这些忍者的属性、技能都远远不及张川，但却给他造成了穿越以来最大的危机。他是万万没有想到，世界上还有能够封禁天赋的阵法。这东西对于依赖天赋的职业者来说简直太可怕了。全智勋的觉醒天赋是 S 级，算是万中无一的天骄了。可在这个阵法中，他就是个废物。连张川也不得不承认，全智勋这次输的比上次还冤。在如此诡异的能力面前，属实正常。而在大试炼中，像这样的能力并不只是忍者才有。大试炼的任务收益极其丰厚，只要能将任务推到第6、第7阶段，有很大概率能获得足以改变命运的强大技能与装备。而第6、第7阶段也是 PVP 的高发阶段，一般到这里，大试炼就变成大乱斗了。参与者们为了保证自己能走得更远，肯定会使出浑身解数。类似封禁天赋这样的古怪能力，或许还真不在少数。若不小心防范的话，很可能阴沟里翻船。而且，张川还被不少人盯着，这一趟下来，注定是逆水行舟，激流勇进。想到这，张川微闭上了双眼，开始调整气息，消化药力。而叶卡捷琳却是抱着双腿在一旁默默看着。此时的他憋着一肚子火，先要发泄，但他也知道，这时候再和张川搭话，肯还会被碰一鼻子灰。这个人真难搞，我好歹是王女，怎么能这么不给面子？就算不认我的身份，再不济也是女孩子，至于说话这么直吗？叶卡捷琳撇了撇嘴，感觉极其窝火。不过他也对张川有了新的认识，这人虽然直爽到令人不爽，但比那些嘴里说着效忠，背地里却吃里扒外的人好很多。也许自己是太急躁了，想要结交张川这种人，光给好处是没用的，至少信念的要一致，就像10年前的龙玉与熊玉一样，因为同样的信念而走到一起。可是熊玉已经不是以前的熊玉了，在腐朽贵族的操纵下，大家的信仰不再坚定。红色土壤埋藏在冰雪之下，燃起的火焰都没了温度。想到这，叶卡琳娜觉得有些悲凉，她摇了摇头，缓缓起身。
准备去清洗一下身上的血污。营地100米之外有着一片湖泊，叶卡捷琳来到湖泊前，先用冰雪魔法将水质净化了一番，而后脱下了法袍，只披着一件内衬走入了水中。哗啦哗啦，血水融入湖水中，泛起了阵阵暗红，无瑕的皮肤再次恢复了光洁。叶卡琳娜仔细清洗着自己的身体，心情愉快了不少。可就在这时，不远处的湖面却升起了一团气泡，咕咚咕咚。是谁？叶卡捷琳猛地一愣，立刻抬手凝聚起了冰锥术。徒手施法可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他苦练多年，也只能在脱离法杖的情况下施展最低级的前置法术。然而在他天赋作用下，哪怕是最低级的法术也带有寒霜风暴的 AO 伤害。轰！冰锥带着凛冽的寒风刺出，立刻在湖面上炸起了一道道冰晶尖刺，而湖水里的东西却是快速闪过，跃出了湖面。是一个人！叶卡捷琳大惊，立刻向后退去。他离湖岸并不远，很快便拿到自己的法杖，寒霜护甲、寒霜结界、相位转移。一连串的施法后，叶卡捷琳已和湖面拉开了距离，但却没有在第一时间穿上装备。从背包中取出装备再穿上，会有个几秒钟的延迟惩罚。这延迟时间内，神域意志会禁用任何技能，因此在敌人面前换装备是极其危险的。咻咻咻！湖中的人影在跃出水面后，又立刻遁入了湖底，好似没有什么攻击的欲望。但叶卡捷琳却不打算放过他。啪啪啪！冰雹连续轰击湖面，炸起了道道锋利的冰晶，湖面也在寒风中逐渐结冰。而那身影却是如泥鳅般滑溜，以极快的速度在水中蜿蜒穿梭，冒着冰雹的轰击，试图寻找机会接近叶卡捷琳。看到这一幕，叶卡捷琳有些不淡定了。那个人引给了他一种极其猥琐的感觉，见他逐步朝自己靠近，不禁激发了女性天然的应激反应。若非还有理智在，他几乎想再释放一次冰晶领域。蹭！冰霜羽翼凝结，叶卡捷琳飞身上天，同时朝湖面宣泄出了更加猛烈的火力。一时间，整个湖泊上便刮起了肆虐的寒风，湖面快速凝结成冰，且有道道冰刺竖起。可在如此凶猛的打击下，那人影仍旧是见缝插针，灵活躲避了叶卡捷琳的所有魔法。这么快，叶卡捷琳心中愕然，同时他也看清了那人影的模样。这是一个有着全身绿色皮肤的人形生物，其湿漉漉的黑色长发披在肩上，头顶却是一片光亮，分明是人形生物，却是四肢着地，爬行速度极快。由此可见，这必定是魔物。叶卡捷琳以洞察术望去，对方的属性立刻显示在了眼前：魔物、河伯、式神，等级40，资质黄金1星，技能水剑术、水牢术、水龙卷、水中极行。式神！叶卡捷琳猛地一愣，对于这2个字自然不会陌生。式神是阴府阴阳师的召唤物，其能力诡异且多样，是不弱于任何召唤兽的存在。认出对方是式神后，叶卡捷琳本能想到了之前的战斗，看来追杀我的不只有忍者，还有阴阳师。想到这，他更不打算手下留情了，当即法杖高举，准备施展大范围的杀伤技能。而在这时，那式神却是朝着湖岸吐出了一个东西，随后又快速遁入的湖中，消失不见。叶卡捷琳见此，立刻停止了魔法咏唱，只是在空中漂浮警戒。他好像没有攻击的意思。的确，从这式神出现起，就没有表现出任何的攻击欲望，只是一直在闪躲自己技能，往湖岸靠近。想到这，他又朝式神吐出的东西凝神看去，那好像是一个圆柱形的卷轴。就在这时，一道人影疾驰而来。发生什么事情了？来者正是张川。看到张川后，叶卡捷琳长舒口气，因战斗而剧烈跳动的心脏也缓和了下来。他扇动冰霜羽翼，缓缓落地后说道：“刚刚有个式神出现，吐出了那个东西。”式神？张川双目一亮，走到了那个圆柱形物件旁边，蹲下身子观察起来。很快他便有了结论，这是术士卷轴。术士卷轴是阴府的秘传道具，一般人还真没见过。张川也是从板崎良那知道的。这东西主要用于封存物品与生物，例如技能、装备、情报、召唤物等等。高品阶的术士卷轴，甚至连魔物与职业者都能封存进去。这里面会有什么？听到张川的解释后，叶卡捷琳也有些好奇，打开看看不就知道了。说罢，张川便捡起了卷轴，准备拆开。叶卡捷琳见此，连忙伸手阻止：“等等，你就不怕他们送个首领级魔物过来？”张川一把拨开了叶卡捷琳的手，一惊一乍的：“你咋不说送个大1万过来？这术士卷轴的品阶并不高，就算要封印魔物，也只能封印几头35级的魔物而已，那跟送经验包过来有什么区别？”好吧，叶卡捷琳点了点头，同时心中腹诽道：“几头35级的魔物而已。”这时，张川已经打开了术士卷轴，卷轴上满是蚯蚓般的密纹，中间有着大大的风字。在卷轴打开的一刹那，那些密纹顿时动了起来，争先恐后的朝风字聚集。张川嘴上说着35级的魔物而已，手中却是亮出了狼牙匕首。叶卡捷琳见此，也握紧起法杖，为张川镀上了一层寒霜护甲。叮！只听一声轻响，卷轴上的风字正中出现一颗蓝色宝石，这是纠缠宝石。张川一愣，拿起了宝石，在手中摩挲一阵后，宝石便发出了嗡鸣声。随后，一道柔和悦耳的声音响起：“张川桑，我是只甜杏子。太好了，你终于拿到宝石了啊！”听到宝石上发出的声音后，张川有些懵了，而叶卡捷琳的眼神却是有些微妙。这是女朋友把电话给你送来了？什么女朋友？同学而已。张川白了眼叶卡捷琳，而后朝着纠缠宝石问道：“之前
你这是做什么？几秒延迟之后，织田信子的声音再度响起：“我哥哥联合了好几个学府来阻击你，现在他们已经派出了斥候全图搜索，枯豪山脉以北和东南方向都有人。你去的时候要注意隐藏行踪。”听到这话，张川不禁一愣。各学府针对自己的事情，他早就知道了。殷府人和大汉人也都巴不得自己被淘汰，可织田信子为什么帮自己？难道是圈套？但也不符合常理啊！他们不至于蠢到对自己用美人计吧？难能管用。想到这，张川对纠缠宝石警惕问道：“你为什么要给我通风报信？”沉默片刻后，织田信子回复道：“我也很想击败你，但我很抵触我哥的做法，这会影响到我的心性。那你倒是个很讲究的人。”张川笑道。织田信子再次道：“这颗纠缠宝石你带在身上，但千万不要主动联系我，有情况的话我会第一时间告知你。”那谢谢了。张川礼貌道谢，但心中是持怀疑态度。而织田信子也不啰嗦，以最快的速度说起了东海、江南联合3路人马的位置分布。东南学府的已经完成会师，正在北部的冰川之地驻扎集合，说是要再推一个任务再去找你，但是他们已经派出了斥候。江南学府的人分布比较散，有一支主力被大汉的人拖住了，短时间内肯定会失不了。我和我哥在东南方向，主力也已经汇合了，但目前还没有去围剿你的打算，应该是想等其他2个学府先动手。估算下来，参与围剿你的人有100人以上。听到织田信子的情报后，张川和叶卡捷琳皆是倒吸了口凉气。叶卡捷琳忍不住说道：“你的面子比我还大啊！”张川也是一时间说不出话来。如果织田信子说的是真的，那自己的处境还真不是一般的危险。张川原以为这些学府最多抽调1-2支队伍来针对自己，加在一起也不过就是20-30个人，可没想到这是集结了一个师的兵力啊！想到这，张川忍不住对织田信子问道：“你们不做任务的吗？就这么闲？大试炼就是这样，后期都不做任务的。”织田信子秒回道：“好像是。”经这么一说，张川倒是想起来了，大试炼的最终排名虽是按照任务阶段计算，但任务总共也就是10个阶段，而且在第6阶段后，任务就很难了。能完成第8、第9阶段任务的队伍少之又少，完成全任务的队伍更是没有出现过。如此一来，就会出现大量排名并列的队伍。这时候，神域意志就会根据队伍枯豪山脉中的停留时间来做结算。也就是说，即便仅完成了进度落后，但只要不被淘汰，也能在最终结算中取得一个较高的排名。很多队伍在完成第6、第7阶段任务后，都会选择苟起来。激进一点的队伍更是会开始猎杀其他队伍，这样不仅能淘汰对手，还能获得对方的时效 buff， 而杀戮值的提升也能让最终结算的奖励更加丰富。因此，在大试炼中后期，全图大乱斗就开始了。按以往的经验，大家会先组成国与国的阵营，相互 PK。龙域主锤鹰府，鹰府主锤大汉，大汉见谁都咬一口。当国与国的阵营决出胜负后，大家才会通过内战敲定最终的排名。往年龙域都能依靠团结的力量一扫陆河，然后由东海、江南、北燕3座学府轮流坐庄。而今年则有些不同，东海、江南这2所首屈一指的学府，竟然在国战之前就先开始对付起自己了。正想到这，织田信子又开口了：“先这么说，我哥往这边来了，你一定要隐匿行踪，在一个地方不要逗留太久，能不 PVP 就不要 PVP 吧。”说到这，张川手上的纠缠宝石便暗淡了下去。看来对方挂得十分匆忙，一时间张川和叶卡捷琳都沉默了。怀疑归怀疑，但从织田信子的语气上看，实在不像是假的。叶卡捷琳揉着太阳穴道：“老铁，你是做了什么天怒人怨的事情啊？为什么会招惹到这么多人？匹夫无罪，怀璧其罪呗。”张川内心腹诽道。要说织田信子的哥哥能召集到国内首屈一指的学府阻击自己，张川肯定是不信的。且不说他有没有这个名望，但是殷夫人这个身份就不可能做到。唯一合理的解释就是，这2大学府的人也想尽早淘汰自己。想到这，张川回答道：“我的实力威胁到了他们，这也算是一种招惹吧。”叶卡捷琳叹了口气，这种感受他倒是能够理解。作为拥有 S 级天赋、高位格血脉的天骄，他也曾受到王族内部的针对与打压。在遭受灭顶之灾时，弱者会将希望给予强者身上，巴不得把自己所有的东西送出去。可在和平年代时，弱者就会防范一切比自己更强的人。人性如此，无可奈何。我们现在怎么办？是先做魔神任务，还是先做大试炼任务？叶卡捷琳问道。这还是他第一次问别人怎么办。先做大试炼任务。张川不假思索地答道。魔神任务虽然令人好奇，但收益却不明确，而夺得大试炼魁首的任务却是系统发布的，能拿到什么好处，张川心里有数。而且大试炼的任务完成后就能获得奖励，即使被淘汰，这些奖励也能带出去，是稳赚不赔的买卖。两者之间取舍，张川肯定不会先做魔神任务，那东西还没个谱，万一没有完成，又耽误了大试炼，那可是竹篮打水一场空了。先做大试炼任务吗？听到张川的抉择后，叶卡捷琳无奈地摇了摇头。对于他来说，魔神任务肯定是大于大试炼。相比于王位，大试炼中获得的奖励正不算什么。见队长选择了大试炼，他自然是有些失望，但也没有提出反对意见。张川倒是看出了他的心思，说道：“别担心，大试炼的魁首和魔神任务我都要拿下。”听到张川的话，叶卡捷琳的双眸又明亮起来。他重重点了点头，说道：“完成大试炼任务后能获得时效 buff， 那时再去攻略魔神任务，可能还要简单点。你的决定是正确的。”听到这话，张川不禁双目一亮，心中想到：“对啊，可以等完成系统任务后再去打魔神任务。
那时候我的实力肯定又上了一个台阶。2天后，枯豪山脉的战况进入了白热化，此时也有不少强队完成了第7阶段任务，他们的策略也从和平发育改变为了猎杀模式。在这些强队面前，暴露坐标就等于灭亡。那些因 PVP 而导致杀戮值过高的队伍，自然是第一批被打击的对象。被抓到就是往死里锤，跑都跑不掉。1天内淘汰人数急剧增加，现在已经累积到了1976人，而且这个数字还在快速增长。目前被淘汰的人有一半都来自大汉。这帮人在进入大试炼初期就热衷于攻击其他队伍，任务没推进多少，倒是在杀戮榜上轮流坐庄了几天。可现在报应来了，之前逢人就咬大汉学生，已经陷入了各国学府的围剿之中。同时，大汉的网络上也是哀嚎一片，原因是他们最强的5支队伍全部遭到淘汰，其中1支为张川所灭，另外4支也因杀戮值过高，提前暴露了坐标，而后在各国学生的围剿下全军覆没。不出意外的话，此次大试炼的前50名内都不会出现大汉人了，这直接导致了大汉的股票暴跌，不仅是职业者圈子，各行各业都遭到了重创。而最先灭队的张川老魔也被大汉国民评为了最讨厌的人，登上了各路媒体的头版头条。一条大汉网友发在脸书上的帖子更是掀起了全网群嘲，帖子内容为：张川这种人就不该生活在蓝星上，他是魔鬼，我们要将他被开除星级，并剥夺碳基生物权利终生。同时他还配上了张川的照片，其形象也被 PS 成了眼神狠辣、笑容残忍的反派模样。正所谓有大汉的地方就有团结。对于这篇帖子，各国网友也是踊跃发言讨论。开除星级，认真的吗？你们这是什么脑回路啊喂！来自英府的网友：兄弟，自己人吗？是不是忘了加狗头？来自龙域的网友：只有我觉得这照片很酷吗？我喜欢这种坏坏的男生。PS 我也是男的。来自绅士联邦的网友：比去格玉米，全世界人民团结起来，喷我，用力！来自雄域的网友：外网上虽是一片热闹，但龙域的职业者却有些郁闷，纷纷忍不住痛骂起张川来。张川这个老六，死都不开英雄模式。对啊，这家伙进度榜第30，收获榜却是第1，他到底是做了什么神仙任务啊？关键这家伙还不让人看，急死我了！杀戮值到现在都没破15，这老六是真的狗啊！整个大试炼已到了第5天，算是进入了中后期，而全网瞩目的张川却是只露了2次脸，还都是在别人的第3视角里，这给粉丝们急的是抓耳挠腮，恨不得冲进枯豪山脉去找他。比如吕安安就有这个想法，为了好好关注下自己投资的项目，他还向龙牙小队请了5天的假期。可一连4天过去，却只看到了张川2回，实在是太浪费了。张川，你还我假期！即将归队的吕安安抱着枕头欲哭无泪，一旁的林剑霜也是苦笑摇头，不知道要怎么安慰。这几天来，他通过观看参与者的战斗，倒是领悟了不少东西。不过对于没有看到张川这一点，心里也有些急。主要是张川的收获值实在是太高了，这极其不符合常理。任务进度推到第7阶段的队伍也有不少，他们的收获值最高不超过300万，可张川的收获值却足足有900万之多，这意味着他所获得的奖励大部分都是极品等级。可是他的任务进度才第6阶段啊，怎么会拿到这么多好东西？到底是怎么做到的？就在林剑霜百思不得其解时，吕安安手机响了，似乎是收到一条简讯。他打着阿倩，伸手拿起手机查看，一脸的慵懒神色，下一秒却猛地坐起身来，脸上的慵懒神色一扫而空，取而代之的是紧张与兴奋，对林剑霜说道：林姐姐，我要提前归队了。好的，我明天也回学府了。林剑霜点头道，同时心中有些疑惑，这丫头刚刚还在抱怨假期浪费了，现在提前归队怎么还这么兴奋？枯豪山脉某处，张川与叶卡捷琳皆是瘫坐在地，气喘吁吁，模样极其狼狈。就在刚刚，他们经历一场激烈的战斗，完成了第7阶段的任务。张川猜的没错，神域意志给到他们的任务越来越变态了。首领级魔物，腐败僵尸王，等级50，资质黄金1星，属性技能分析看破，这种洞察术都看不破的首领级魔物，要连续打4头，这是要干什么？天降神罚吗？什么样的队伍能够这种任务？神域意志可能不是人，但他是真的狗啊！好在叶卡捷琳的实力还不错，不仅没有拖后腿，反而还为张川弥补了控制技能的不足，否则这任务还真不好过。在这一战里，张川除了人皇血脉与涅槃重生，能用的技能都用了，包括阴魂技，这也让叶卡捷琳对张川有了新的认识，那就是他完全不认识张川，根本看不透这个人。不过任务难度大，奖励给的也丰富，在没有翻倍结算的情况下，光是经验值张川就获得了35万，直接从32升到33级，差一个首领级魔物升到34，稀有材料更是像批发一样，10个手指都数不过来。不估算错的话，一套紫色装备的材料已经凑齐了，难是难了点，但还是值得。张川一边查看自己升级后的属性，一边难道。而在这时，叶卡捷琳却突然坐起了身子，朝他凑了过来。你干嘛？张川愕然，下意识向一旁挪去，可依旧还是慢了一步。叶卡捷琳一把挽住了张川胳膊，猝不及防在其脸颊上来了一口。太棒了，太棒了！你知道我获得什么奖励了吗？什么奖励？张川下意识的想要推开叶卡捷琳，但作为一个健全的男人，又有些舍不得胳膊上的柔软触感，
我获得了一颗技能进化石。叶卡捷琳晃动着张川胳膊，激动道：“进化石？真的假的？”张川猛地一怔，技能进化石，他自然知道，这东西能将任意一个 S 级以下的技能提升一个品质，也就是说，有了技能进化石，便能将 A 级技能提升到 S 级。也难怪叶卡捷琳会如此激动，这东西的价值比橙色装备更值钱。相比之下，张川获得的那些稀有材料都有些黯然失色了。没想到大试炼竟然会奖励这种东西，这女人运气也太好了吧？怎么就没给我呢？想到这，张川不禁有些眼馋起来。在之前的任务中，他可是主力，扛伤害、打输出、刷治疗、探视野，当真是一个人干了4个位置的事情。叶卡捷琳却是在一旁清理小怪，顺便拉扯一下 BOSS 的仇恨。虽说的确是有帮到张川，但贡献度还是太低了。因此，神域意志给他的评分也很低，5、6场战斗下来，收获的经验值仅不到10万点，和张川的35万经验比起来，就知道其贡献度连1/3都不到。可是，神域意志竟给他1块技能进化石，这有点偏心吧？而且也不符合常理。根据之前的记录来看，技能进化石都是在高等级秘境中才会出现，而且要是特别难的那种，对应的 BOSS 最少都是80级以上。因此，从理论上说，击败50级的腐败狮王是不可能获得这种极品道具的。别说连斩3头，就是连斩100头也不可能。不过，叶卡捷琳身为一国王女，也不至于吹牛。张川忍不住说道：“这个阶段爆出技能进化石实在是太不正常了。”叶卡捷琳神秘一笑，的确是不正常。这技能进化石是来自一个成就天赋，能说的来听听吗？张川又问道。我正好想问问你。叶卡捷琳点了点头，说罢，他便将那个成就天赋展示了出来。比去格 S 级成就天赋，第一式，达成35级、65级、95级后，可获得技能进化石，总计获得3次。负35级后，每升1级将额外获得10点自由属性。备注：玄帝第一侍者，受其庇佑。玄帝，张川深吸了口气，这个词他可不陌生，自己的人皇血脉不就是来自于玄帝吗？这个成就竟和人皇有关。玄帝第一侍者是什么意思啊？正想到这，叶卡捷琳问道：“你知道玄帝是什么吗？”我从来没听说过。不知道。张川很自然地摇了摇头。事情关乎系统，可不能随便说出去。好吧，等我回国再研究。叶卡捷琳耸了耸肩，又说道：“你帮我参考一下，进化哪个技能比较好？”说罢，他便向张川展示了2个 A 技能。A 级传承技能冰晶领域，主动凝结空气中的水汽，将其转化为冰晶，造成冰霜元素伤害，冷却时间12小时。A 级传承技能冰霜羽翼，主动凝结羽翼后获得飞行能力，被动获得30%冰霜抗性，提升30%冰霜元素伤害，冰霜系法术效果提升30%。真的要让我做这个决定？看到叶卡捷琳这个举动，张川有些惊讶。A 级技能对于39级的职业者来说，已经算是大招中的大招了。传承技能的话，就更是底牌中的底牌，一般情况下是绝对随便示人的。而这叶卡捷琳竟然一次展示了2个出来，而且还要自己来选择进化的技能，这是把自己当做亲爹了吗？正想到这，叶卡捷琳又开口了：“这有什么好惊讶的？我们的魔神任务还没完成，你又是主力，进化的技能肯定要对你有帮助才行。”有道理。张川点了点头，不愧是王女，目标明确，头脑清醒，为了能躺赢，不惜让外人来支配自己刚获得的无价之宝。思考一阵后，张川说道：“进化冰霜羽翼，冰晶领域的伤害虽然爆炸，但敌我不分，不方便打配合。如果你飞得能更快，那我们一起操作魔物的空间就很大，而且还有那么多被动加持在。”没问题。叶卡捷琳点了点头，果断地使用了技能进化石。随着一阵嗡鸣声响起，叶卡捷琳的双眸中顿时爆发出了一阵冰蓝色的强光，紧接着3对晶莹的羽翼在其身后快速凝聚。6翼！张川猛地一愣 ，A 级进化至 S 级，变化还真不小。叶卡捷琳的羽翼原本仅有1对，外观虽是精致梦幻，但还是缺乏气势。而现在，叶卡捷琳却如同6翼天使一般高贵而圣洁。正当张川惊讶之时，眼前又浮现出了一道光幕，这是叶卡捷琳展示的技能信息。S 级传承技能雪女王之翼，主动获得飞行能力，飞行速度提升100%，施法速度降低50%。被动获得60%冰霜抗性，提升60%冰霜元素伤害，冰霜系法术效果提升60%。太强了！看到技能介绍，张川不禁咽了咽口水。撇开飞行速度的翻倍不谈，那成吨的百分比加成才是真的恐怖。60%的寒霜元素抗性，离上限就差30%，太恐怖了。张川喃喃道：“在神域世界，大部分的抗性是不能无限叠加的。比如元素抗性的计算公式是自身抗性加最高附加抗性等于最终抗性。最高附加抗性，顾名思义，就是在装备与技能中取其中加成最高的加成值生效。之前叶卡捷琳提到过，他自身的冰抗就有20%，那么换算下来，他现在就是80%的冰抗，这已经是彻底告别秋裤了。若再通过天才地宝堆个10%，他就达成了极抗冰，直接毕业了。”张川越想是越羡慕，心中也涌出巨大的期待感。如果 S 级技能都有这样的品质，那自己岂不是要成神了？自己的天赋可是全技能提升啊！只要再拿到2张天赋进化卡，我的所有技能都会变为 S 级。系统任务才是真爱，直接冲！想到这，张川更加振奋了起来。
打开神域界面，开始查看起第8阶段的任务。词条设定举例：冰霜元素抗性 20%， 小抗冰；冰霜元素抗性 40%， 中抗冰；冰霜元素抗性 60%， 大抗冰；冰霜元素抗性 80%， 超抗冰；冰霜元素抗性 90%， 极抗冰；冰霜元素抗性 100%， 冰霜免疫。稍作修整，收拾心情。张川与叶卡捷琳双双翱翔于天际，朝下一个任务点疾驰而去。战鹰作为召唤物，阵亡了还可以再次召唤，仅需要等10倍于 CD 的惩罚时间过去即可。这一点倒是要比契约兽方便许多。如果召唤物能一直用药剂突破资质，那契约兽可能连存在的必要都没有。前面就是了，我们慢一点。飞在前方的叶卡捷琳突然说道。好腿，不好的。张川贼一笑。在冰霜羽翼进化后，叶卡捷琳就热衷于飞在张川前面，这也能理解。在之前的队伍，这位王女可是核心输出，可现在她却沦为了辅助。输出是不可能比过张川的，抗伤又扛不住，只能炫耀一把飞行速度，才能勉强维持住脸面这样子。然而他却忘记了自己穿的是裙袍，浮力是发了一路。随着距离的靠近，张川隐隐听见了阵阵沙喊之声，似乎是到达了一片冷兵器战场。同时神域意识的提示声也在耳畔响起，已达到无尽战阵。触发任务，解开残局，救下红方鬼帅比去格。红方鬼帅，这是 NPC 名字吗？这名字怎么听着这么草率？张川一阵腹诽，举目遥而去，前方有着一片近乎正方形的广阔平地，尘土飞扬，杀声震天。其中一个巨大身影正鏖战当中，他身着残破的红绫甲胄，手持斩马大刀，身后则是插着4面红色的帅旗，于风沙中猎猎作响。洞察术，首领级魔物，无尽战阵红方鬼帅，等级55，资质白金1星，属性技能分析看破。备注有方单位。有方单位。张川一愣，凝神望去，只见在红方鬼帅的身边正围着一群黑甲鬼兵。嘿，甲鬼兵的身后也插着一杆旗帜，上面书写着一个大大的族字，这是象棋吗？看到这，张川感觉自己明悟了，随后又向战场的另一边看去，只见在红方鬼帅的对面也立着一个同样高大的身影，在洞察术中显示为黑方鬼将，资质同样是白金1星，55级，但却没有出现有方单位的备注。真是象棋！张川不禁有些激动，所谓的无尽战阵竟是一场棋局，这可有意思了。比去格，以前在部队时不让用手机，日常的娱乐活动只有斗地主、下象棋、吹牛皮。斗地主张川很菜，吹牛皮他就无敌，下象棋嘛算是略懂一点。这么大的棋盘和棋子，太有意思了。张川于空中观察着无尽战阵，心里有了大概的了解。在无尽战阵中，一个方阵为一个棋子，例如红方鬼帅面前的那个族就是由30名黑甲鬼兵所组成的，同样红方鬼帅身边的是也是由10名红袍法师所构成，一格之间距离50米，整个棋局就是一片宏大的战场。红黑双方都进入残局了，要怎么加入进去呢？直接攻击黑方棋子吗？张川俯瞰着下方的战场，有些迫不及待地想来上一局。正想到这，神域意志再次提示，这次还是一个选择项，请选择扮演棋子。是兵、象、马。注意，若要击败对方棋子，必须通过战斗。果然是棋武士的设定，有意思。张川眼前一亮，上一世他曾看过一部 TVB 电视剧，设定也是以人为棋子对弈。在这种棋局中，若要吃掉对方棋子，可不是单单撞上去就行，必须要靠武力击败对方，否则反而会被敌方吃掉。想到这，张川观察棋局起来。红方双兵过河，一马卧槽，9宫格内还有2个是在。黑方有一马一车3卒，进攻力量强，但9宫格内只剩1个将了。稍微观察下棋局，张川便发现，黑方的进攻优势虽大，防御薄弱，最好的防御就是进攻。想到这，张川果断选择了黑方鬼将身边的马。至于叶卡捷琳，可以给他分配为是保护红方鬼帅。嗡！随着轻微的魔法波动震荡，张川只觉得脑袋一阵眩晕，再次睁眼时，却发现自己已经身在棋局之中。还未等他观察四周，便听见了叶卡捷琳的惊叫声：“这啥呀？这是我的腿怎么变成石头了？变成石头！”张川微微一愣，低头看去，这才发现自己的双腿也变成了石头，无法移动。就在他有些心慌之时，又听见了一道红钟般的声音：“卒4平5。”随后号角声响起，回荡在了整个无尽战阵中。当即便有一个由黑甲鬼兵组成的方阵朝着叶卡捷琳冲去。轰！一道道兵矛射出，刚刚还在喊双腿被石化的叶卡捷琳瞬间飞上了空中。我知道了。看到这，张川总算知道了玩法。作为棋子，他和叶卡捷琳都不能随意移动，但只要触发得起子间的战斗，行动能力便恢复了，想怎么打就怎么打，甚至能飞到天上打。砰砰砰！大量的冰霜长矛从空中倾泻，鬼兵方阵也掏出了弓箭朝天空射去，但这些弓箭完全威胁不到叶卡捷琳。没过多久，鬼兵方阵就被全灭了，看来难度也不咋高。张川想到。就在这时，又是一道红钟般的声音响起：“兵5进1。”嗡！脚下一道绿光亮起，石化的双脚恢复的原貌。张川回过头朝正前方望去，只见自己正面对黑方鬼将，离他不过50米，只有1步之遥。黑方鬼将55级，资质白金1星，
没记错的话，这是张川所遇到的首领级魔物中资质最高的存在。要与这种等级的 BOSS 单挑，张川还是有点怵的。不过，这些棋子的强度似乎有些问题。那些黑甲鬼兵是35级的魔物，看装备应该是盾战类的职业，就算是对空能力薄弱，但血量总不低。可他们却被叶卡捷琳2、3个魔法清掉了，怎么会有这么容易？不会是教学模式吧？按照以前的游戏经验，张川心中不禁有着如此猜测。毕竟这个任务比较特殊，有一个阶段让人熟悉玩法也很正常。就如同之前第6个任务一样，除了战斗以外，还有着一系列解谜环节。在执行过程中，神域意志也是给出了不少提示。虽然是游戏降临现实，但基本逻辑还是符合游戏的。想到这，张川不禁宽心了许多。召唤出5月重剑后，朝着前方的黑方鬼将喝道：“将军！”疾风步开启，张川的身形当即隐匿于无形。50米的距离对他来说不过弹指一挥。3段蓄力，踏空步下完成蓄力。张川一剑朝黑方鬼将脑门劈去，鬼将空洞的双眼骤然亮起蓝色光芒，抬手扬起大刀便朝张川砍来。砰！刀柄碰撞，绽放火星之余，还掀起了一阵凛冽的风压。这一次的碰撞，竟让无尽战场安静了下来。风沙散尽，仅有轰鸣之声回响，力量好强。张川感受着阵阵发麻的虎口，心中暗道，随即又立刻向后退去。轰！张川才刚拉开距离，鬼将便是举刀回劈。巨大的圆弧形刀光斜横扫八荒之势，在其面前掀起了一道龙卷风压。一时间风沙再起，尘土飞扬。张川身在其中，竟是难以睁眼。而就是这么一愣神的功夫，他便感觉到了一阵极其强烈压力，就好似有千斤重担压在自己身上一般。轰！膝盖在地面上砸出皲裂，张川竟被这股压力震得单膝跪地，不得动弹。说好的教学模式呢？为什么我的对手就这么强？此刻张川心中不仅骇然，更是有些恼火。凭什么叶卡捷琳的难度是无双割草，到自己这里就变成黑暗之魂了？不等骂出一句国粹，长刀便已从空中降下，闪现！嗡！一道黄光闪烁，张川半跪着的身影当即消失在了原地，出现在了10米远的位置。与此同时，长刀也砸中了地面，轰隆轰隆！这一击竟让整个无尽战场震动了起来。蛛网版的皲裂纹路快速蔓延，转瞬间便扩散到了张川的脚下。不对，张川看着那爬行而来的裂纹，预感不妙，立刻运起收割鬼步飞速后撤。在他的身体化作残影的一瞬，那裂纹便是瞬间扩大，并从中喷出了大量的蓝色烈火。这是开玉门？这 BOSS 的职业是死亡骑士？为什么？见到鬼将的技能后，张川不禁惊出了一身冷汗。开玉门属于重击类攻击，一共有3段效果。第一段是释放出强力的灵魂威压，造成范围控制；第二段能召唤地狱鬼火，属于 AO 伤害；第3段则是召唤出来自地狱的鬼兵。如此强力的技能，自然是来自3传职业死亡骑士。可是这个 BOSS 只有55级，还没有达到3传的要求啊，为什么能释放出这种技能？张川有些不理解。魔物也会有职业之分，通常来说60级以下的魔物多为2转职业，资质差的可能只有1转，而在55级就拥有3转职业的魔物，别说张川没遇到过，就是找遍全网也没有这样的案例。唯一的解释就是这个 BOSS 的等级被神域意志强行降低了，他原本就是60级以上魔物。想到这，张川不敢再拖大了。3转与2转之间有着极大的鸿沟，根本不是同一种东西。他立刻将重剑换成了长枪，而后开启了阴魂技，阴魂降临，万人敌。熊！金色烈焰熊熊燃起，张川的身后凭空现出了一个高大的身影，正是身着红绫甲胄，手持丈八蛇矛的阴魂张翼德。而在此时，裂缝中也爬出了大量手持刀斧的黑甲鬼兵，乌泱乌泱的，起码有近100之多。还好都是35级。以洞察术观察这些鬼兵的属性后，张川不禁松了口气。这些鬼兵的力量虽高，但体质一般，通俗点来说就是脆。而自己身为阿努比斯的勇士，对来自亡灵的伤害又拥有抗性，再加上魔能护盾与寒霜护甲的2项防护，这些鬼兵完全伤不了自己，相反还可以当做充电宝来叠加怒气使用。入阵去也！阴魂附体的张川全属性暴增 60%， 信心大增。低喝一声后，便挥舞长枪，主动朝黑甲鬼兵杀去。他要尽快用这些鬼兵积累怒气，叠满阴魂降临的伤害加成。风杀中，张川不断挥舞长枪，在黑甲士兵中左突右进，与之交手的魔物皆不是一合之敌。配合上收割鬼步的效果，更是杀得停不下来。远远看去，就好似一条游龙般在军阵中席卷翻滚，颇有万人之敌的骁勇风姿。怒气正 1%， 伤害正 1%， 怒气正 1%， 伤害正 1%， 怒气正 1%， 伤害正 1%。随着开无双般的暴力收割，张川的怒气值很快叠满，不仅又叠加了 100% 的伤害，更是解锁了大面积杀伤技能断流战后，此时被召唤出的黑甲鬼兵已是稀稀落落，所剩无几。手持长枪的张川再一次对上了身躯足有4米之高的黑方鬼将。战阵中，一大一小2个身影对线而立，光是气势的冲撞便能震荡出阵阵风压。好，短暂的平静后，鬼将率先挥舞大刀发动冲锋，犹如一辆巨型装甲车碾压而来。换作前世，张川看到这一幕肯定会吓得满地打滚找掩体，可现在他已经有了挑翻坦克的力量。2为一体，随着传承技能的施展，力量瞬间翻倍。
算上之前的60%的全属性增幅，张川此时的力量值已经破千。他虽然看不到鬼将的属性，但无论怎么料敌从宽，对方也不可能拥有如此之高的力量。即便是有着20多级的等级优势，可在属性的差距面前也于事无补。随着蓝色、金色两道光芒相撞，整个无尽战场竟再一次剧烈震战了起来。地面上的沙石、鬼兵残肢皆是飞上空中，强烈的风压甚至波及到了远处的叶卡捷琳。这真是神明打架呀！叶卡捷琳的双腿被固定在地，张大了嘴巴。虽然之前就已经见识过张川的实力，但看到这样的场景依旧是惊愕万分。此时的他算是能理解张川为什么对英雄勋章毫不在意了。具有如此潜力的人，荣誉上风不可能不关注，说不定别人早就是战略级天骄，资源、荣誉、财富什么的根本就不缺。震战的大地逐渐归于平静。当风沙散尽后，叶卡捷琳再次看到了张川的身影。只见他正与黑方鬼将以刀兵相抵，互不相让。咔咔咔，枪杆与刀杆死死抵在一起，发出了令人牙酸的声响。身形差距巨大的二者正在比拼力量，竟是旗鼓相当。这家伙的力量值是有多高啊？见此，叶卡捷琳不禁深吸了口气。30多级的人硬刚50多级的 BOSS， 在整个新纪元的历史中都看不到这种例子。这已经不是越级挑战这么简单了，这根本就是拿等级不当回事啊！这个人绝对不简单。叶卡捷琳暗道。在进入大试炼前，他也曾关注过张川，并做了一番调查。张川，男，19岁，龙域，江右郡，昌谷人，等级32，暂未转职，觉醒天赋为全职精通，战斗质感与魔法天赋均达到非人地步，能快速的掌握技能，并可无引导，徒手施法。属性值已经超标，也有特殊装备或技能加持。曾进入正面战场历练，升级速度奇快无比，亦能多次触发经验翻倍奖励。单从情报的表面来看，张川这人的确有诸多特殊之处，但并不算是惊为天人的天骄。毕竟 C 天赋在后期翻不起大浪，可当和他接触一段时间后才发现，这人不是特殊，而是 bug。 想到这，叶卡捷琳不禁在心中决定，如果自己能继任王位，一定要和龙域100年交好，至少张川在世的期间内绝不能发生任何冲突。他可不想让雄域的战士去面对这样的怪物。正在叶卡捷琳脑补时，张川的心中已是惊愕万分。刚刚的冲锋竟然没有将这鬼将撞开，可想而知，这 BOSS 的力量并不比自己差很多，加上等级碾压的弥补，竟和自己拼了个5-5开。对于他来说，5-5开就是劣势。张川的力量是2-1，体强行拉上来的，等到技能时间一过，他就会被鬼将震开。拼刀失利，可是会陷入剧烈的僵直。那时候鬼将只需跟上一刀，自己的遗血就得送出去了。虽说是有涅槃重生，但万一这家伙朝自己脑门来上一刀呢？那可是连技能都放不出来啊！想到这，张川不再犹豫，直接释放出了断流战吼。面对如此强敌，掐着技能不放留着回城吗？好，断流战吼发动，张川的口中顿时爆发出了一声振聋发聩怒吼。刚刚平静下来，战场再次发生了天崩地裂般的震战，而与他刀兵相抵的鬼将更是在极近的距离内承受了满额伤害。只见其身躯在澎湃的能量中寸寸碎裂，转瞬间被化为了一具庞大的枯骨，在之后更是湮灭成了飞灰。这震慑天地的吼声还不止在无尽战场回荡，就连远在10公里之外的人也能清晰听到。那是什么声音？枯豪山脉一处，一众凌空飞行的人马猛地顿住了身形，其中为首的是个容貌俊美的年轻男子，他身着名为兽医的阴阳师传统服装，脚下踏着人面鸟身的怪物，凌空悬浮，正朝远方凝望。在其身后的则是一个身着和服的少女，正是之前给张川通风报信的织田杏子。哥哥，那好像是无尽战阵传来的声音。我知道。俊美男子转过头来温声道，他是织田杏子的哥哥织田信奈，目前在东周联合学府位列百强榜20，是3年级中战力最强的存在，同时也是与张川隔山相望的邻居。这一次围剿张川的行动正是由他发起的。此时织田信奈正带领自己的队伍朝无尽战阵进发，准备执行第8阶段任务。依仗着强大的式神，他们在之前的任务中几乎没有遇到明显阻力，很轻松的便将任务阶段推进到了第7。按此情况推断，第8、第9阶段的任务也不是不能挑战一下。因此织田信奈暂时放弃了 PVP 的打算，转而全力推进任务。对付张川仅仅是想出口气，而大试炼魁首的奖励才是真金白银的好处。而且一旦完成了第8或第9阶段的任务，神域意志的奖励便会更加丰富，甚至会出现 A 级或 S 级的传承技能。可就在织田信奈信心满满之时，无尽战阵中传来的剧烈吼声却让他产生了不祥的预感。大家打起精神来，我有预感，这吼声不是魔物发出来的。织田信奈凝望着远处起伏的山体，低声道：是职业者发出来的动静，那得是多么强大的存在啊！一名骑在飞空鲤鱼身上的壮汉说道，他手持一把狼牙巨棒，身形魁梧异常，正是与张川交过手的狂战士佐川太郎。织田大人，要不要我先去看一下？佐川太郎说道。他虽然是联合学府2年的强者之一，但战力在织田信奈的队伍中是最差的，甚至不如刚进学府的织田信子，因此他只能借着巨魔血脉的感知加成，客串一下斥候的角色。不用了，我们直接过去。织田信奈摇了摇头，此时他的心中已经确信无尽战阵有其他参与者在进行战斗。稍稍思索片刻后，他对众人说道：两支队伍的任务相同或者冲突，这种事情在大试炼后期很常见。我们想要将任务推进到第8甚至第9阶段，
就只有践行龙玉的一句话：狭路相逢勇者胜。无论在无尽战阵中的人是谁，我们都要与他一战。说罢，他又望向缓缓转头看向了织田信子。见此，织田信子猛地一愣，慌乱地将纠缠宝石紧紧藏在了手心里。之前他一有机会便会和张川联系，告知他联军与织田信奈的动向。可现在哥哥似乎是有所怀疑了。随着黑方鬼将在断流战后下化为飞灰，张川和叶卡捷琳的耳边同时响起了提示音：恭喜，你已完成任务，解开残局，拯救红方鬼帅。第8阶段的任务这么简单。听到提示后，张川不禁有些疑惑。要知道，第7阶段的任务可是面对3头首领级魔物，那场战斗直接给张川打了个弹尽粮绝，几乎使出了浑身解数。相比之下，第8阶段的任务是不是过于简单了？这还只是用了一个阴魂技 ，BOSS 就成渣了，会不会太脆了点？正当张川疑惑之时，无尽战阵中又回荡起了阵阵魔法波动。凶！紧接着，蓝色的火焰在他面前凭空燃起，犹如从地狱中喷涌而出的气息。张川猛地一惊，想要飞身后退，却发现自己的双腿已经再次石化，被固定在原地，动弹不得。啊！低声的嘶吼突然响起，张川抬头望去，只见刚才被击败的黑方鬼将竟又再次出现。与之同时复苏的还有其他的棋子，骑着蓝焰古马的骑兵，手持玄铁弩炮的弓箭手，以及立于青铜战车之上的重甲战士。好家伙，车马象式炮重归棋盘，这是要再来一局吗？想到这，张川回首望去，果然红方棋子也已尽数刷新，与黑方棋子一样，他们都进入了待机状态，完全没有了动静。而在这时，神域意识的提示再次响起：比去格，无尽战阵开启第2阶段，请耐心等待对弈者出现。对弈者？张川微微一愣，心中有了不好的预感。这个任务不会是要和其他参与者下棋吧？有可能。大试炼中后期的任务都会互相冲突，例如一支队伍的任务是保护某个单位，而另一支队伍的任务却是摧毁这个单位。随着任务的进行， PVP 几乎无法避免。从这一点上判断，所谓的对弈者大概率是指任务为击败红方鬼帅其他参与者，自己能扮演红方棋子，那别人也能扮演黑方棋子，这很合理。正想到这，张川发现自己的双脚又恢复的原样，可以自由活动了。而在这时，叶卡捷琳也从后方飞了过来，对张川喊道：情况不对啊，这个任务好像是要 PVP 才能完成。我也发现了。张川点了点头，同时心中暗道：这个叶卡捷琳还是挺聪明，自己能想到的他也能分析出来，跟这样的人组队倒是能节省不少唇舌。那我们是不是要回避一下？叶卡捷琳问道，眼中流露出了忧虑之色。显然他不想与其他参与者发生冲突，打输了直接被淘汰，打赢了杀戮值达到15，暴露坐标，无论胜负都不利于完成魔神任务。张川也十分清楚叶卡捷琳的顾虑，对于这位王女来说，大试炼是其次，魔神任务才是主要目的。然而张川不可能会放弃这个任务，只要放弃一个任务，那整个任务链就断了，任务阶段也就停留在了第7，永远推进不了。此时只要一个队伍完成第8阶段任务，那张川就和大试炼魁首无缘了，系统任务也宣告失败。想到这，他对叶卡捷琳强硬道：回避什么？当然是在这里等他们了。比去格，我说过，魔神任务和大试炼魁首我都要，我警告你，你不要乱我军心。听到这话，叶卡捷琳不禁瞪大了双眼，白皙的俏脸上也逐渐涨红。身为一国王女，竟然被人用这种语气警告，换作是谁也忍不了。此时他说话的音调也明显高了起来：大哥，你也不想想你后面跟了多少追兵，一旦暴露坐标，我们肯定会被淘汰的，到时候魔神任务就完全没希望了。你怕个鸟！张川厉喝道，眼中满是杀意。这帮人既然敢针对我，那就别想好，来一队灭一队，来10队就灭10队，就算不来，我也会去找他们。参与大试炼以来，那些围剿自己的人就如阴影般挥之不去，这让张川感到十分不爽，也是时候和他们做个了断了。说这番话时，他也没有控制自己的情绪，前世在战场上积累杀性劲全部爆发了出来。看到其凶狠的目光，叶卡捷琳猛地一怔，身体忍不住颤抖了起来。此时的张川哪还是那个油嘴滑舌的少年，这分明就是在炼狱战场养出来的恶鬼。此时叶卡捷琳也不敢再多说什么了，他努力控制好自己的情绪，对张川问道：我们有什么计划吗？经过刚刚的爆发，张川也理智了不少。他环顾起整个无尽战阵，四周皆是隆起的山坡，整个棋盘好似铺在一方盆地之中。如果是走陆路的话，就只能从一道宽度大约50米的山隘进入。2转职业者大部分都没有飞行能力，这个山隘完全可以利用一下。想到这，张川打开了自己的神域界面。从第1阶段到第7阶段，张川一共收获了6个时效 buff。第一为武器淬毒猩红，所有冷兵器附带猩红毒素，内服腐蚀5脏6腑，外用腐蚀铠甲与皮肉，比去格。第二为元素合奏，连续施法时有 50% 的几率引发元素之间的共鸣，提升 200% 元素伤害。第三为双重施法，在释放魔法时会触发双重施法，能够触发元素合奏的效果。第4为影子复制品，在制作应急物品或布置机关时会自动增加1个单位。其余2个则是被动增强类 buff， 即增加 30% 魔法上限的魔力汹涌与增加 30% 施法速度的念动施法。将所有时效 buff 浏览一遍后，一个计划在张川的脑海中逐渐成型。他的嘴角微微勾起，看得叶卡捷琳是不寒而栗，低声问道：看你的表情，
是有计划了。当然，张川点了点头，胸有成竹道：“咱们就在这无尽战争里，给他们挖好目的。”听到这，叶卡捷琳双眼放光。正当他要询问计划的详细内容时，张川却是突然抬手说道：“做好准备，有人来了。”叶卡捷琳猛地一愣，朝张川凝望的方向看去，只见天边正有5个黑影快速靠近，竟也是凌空飞行而来。天边的5个人影快速靠近，直朝无尽战阵而来。当他们落在身前时，张川不禁笑着摇起了头。正所谓冤家路窄，来者不是别人，正是组织人手围剿自己的织田信奈。这是怎么回事啊？他们怎么追来了？难道我们被那鹰府妞给骗了？叶卡捷琳对于鹰府人一直没什么好感，见此情况不禁恨得牙根发痒。而张川却摇了摇头，这肯定和织田信子没有关系。在任务进行到第6阶段时，织田信子就很少发情报过来了，而自己更是没有主动联系过他，他们不可能会知道自己的动向。唯一的可能性只有一个，织田信奈这批人就是神域意志给自己安排的对弈者。这可有意思了。张川笑了笑，朝着织田信奈做了抠眼珠的手势，算是打招呼了。竟然是他！织田信奈在看到张川后也是深吸了口气，脸上浮现出了懊恼的神色。经过这么长时间的了解，他对张川的实力也有了一些认识，那叫一个深不可测。与此人对战的每一个人皆是占尽优势，但最后都败下阵来。特别是全智勋，与他对战时，张川才20多级，2转打五指散人，怎么看都是碾压局。然而全智勋却差点废在了竞技台上，从这一点就能看出张川是在藏拙了。因此织田信奈也不敢掉以轻心，他之所以费尽心思的去组织联军对付张川，就是不想亲自面与其战斗。可现在两者却在神域意志的巧妙安排下邂逅了。哎，不是冤家不聚头啊，除非是放弃任务，否则必要与张川一战了。织田信奈苦笑摇头。听到这话，织田信子则是撇了撇嘴：“哥，张川也没怎么你啊，是你把他当作冤家罢了。”混蛋！织田信奈骂道：“我这还不是想让你回到第一新生的位置？为了我们织田家的荣誉，张川必须被击败。”说罢，他凝望向了张川，狠狠道：“这样也好，就让我亲手淘汰掉你吧。”就在这时，神域意志在众人耳畔响起，双方对弈者已就位。您为黑方，请选择扮演棋子。棋子？织田信奈微微一愣，仔细查看起任务介绍来，不一会儿便领悟了这个任务的玩法。原来这个无尽战阵就是面巨大的棋盘，下方站立的那些鬼兵鬼将则是棋子，自己需要扮演其中一枚棋子，击杀对方的鬼帅才可完成任务。幸好我对龙玉象棋还有一点了解。织田信奈难道随后看向了自己的队友，佐川太郎属于攻防兼备的战士，可以安排为族。自己和织田信子的实力最强，自然是要扮演最粗暴的者。另外2人则是一对身着劲装的双胞胎姐妹，名为森兰福子与森兰静香，其职业皆为忍者，可以安排为炮攻击对方的后排。在织田信奈做出排布后，张川也选定了这次所扮演的棋子。在象棋中，最强的进攻棋子是车、马、炮，其中马最为灵活，但能被绊马腿；炮能直接攻击到后排，但中间需要隔着一枚棋子作为炮台。相比之下，还是横冲直撞车更加粗暴。因此，他给自己与叶卡捷琳选择的棋子都是车，自己的职责是进攻，而叶卡捷琳只要保护好红方鬼将即可。随着阵阵擂鼓声响起，5人同时传送至了棋子的对应位置，在一道呜咽的号角声之后，对弈开始。横炮、跳马、飞象，足过河。在红黑主将的控制下，双方棋子以方阵为一组，当即厮杀在了一起。黑方的双炮皆由2名忍者扮演，很快便杀入了红方阵中，即将要摆出绝杀双炮将。此时，红方鬼帅只能横车抵挡，叶卡捷琳率先对上了一名忍者。会不会玩啊？哪有用法师去挡忍者的？面对飞扑而来的森兰静香，叶卡捷琳有些慌了。在之前的战斗中，忍者这职业给他留下了巨大的心理阴影。砰！一阵浓烈的烟雾炸起，森兰静香的身影当即隐匿于无形。见此，叶卡捷琳更是有些手足无措。惊慌之下，他也不管3721，直接凝聚出冰霜羽翼，遁入了空中。就在这一瞬，烟雾中腾然飞出了2枚风魔手里剑，在空中各自回旋出了优美的弧度，而后朝叶卡捷琳急袭而去。傻子，忍者是有对空能力的。还未出动张川见此情形，不禁急得大骂起来。然而他却无法加入叶卡捷琳的战斗。棋子对棋子就是 1v1 单挑，不分出个胜负来，连下一步都不会走。冰锥术，叶卡捷琳法杖一抬，当即瞬发出冰锥朝其中一枚风魔手里剑刺去。砰！冰晶碎裂，狂风缭乱，风魔手里剑和冰锥当空相撞，互相化解。此刻另一枚风魔手里剑已经飞到近前，叶卡捷琳一个横滚闪避，险之又险的避开了手里剑。轮到我了，小樱花！只见他再次抬起法杖，快速吟唱，法杖的末端当即有2道冰毛同时凝聚起来，双重施法。没想到这次的施法竟然触发了时效 buff。就在叶卡捷琳暗喜之时，他刚刚躲开的风魔手里剑却如同回旋镖一般，再次从其身后袭来。砰！一声脆响，冰霜羽翼被风魔手里剑击中，叶卡捷琳当即从空中跌落了下来。而在这时，森兰静香却是从烟雾中闪出，来到了叶卡捷琳的下方。只见其双手飞速结印，随后仰头朝空中吐出了一团熊熊烈焰。轰！坠落的叶卡捷琳根本来不及闪躲，直接被火球轰了个正着。看到雪王女化做火球坠落，张川心中凉了一大截。在这个棋局的回合制规则下，
自己这边人数少的劣势更被扩大了不少。那些普通棋子的战力远远不及职业者，对方的车马炮汇合后，势必对红方棋子造成摧枯拉朽般的打击，而自己作为棋子，又无法在第一时间介入他们之间的战斗。如果他们率先对鬼帅发起进攻，那自己就只能等着头子认输了。这叶卡捷琳咋这么辣，智商摇摆不定啊！想到这，张川不禁有些气愤。虽然叶卡捷琳的冰霜羽翼进化为6翼，但不代表他的空战能力就超过陆战了。身为法师，他在空中有很多技能无法使用，比如拔地而起的冰墙，又比如寒冰地刺，这些魔法都需要脚踏地面才能施展得出来。飞上空中后或许能快速机动，但忍者的对空能力可不比弓箭手差啊。此时叶卡捷琳已拖着熊熊尾焰落下，看他的样子应该是失去意识了。然而张川却没有听到神域意识的提示。按道理，队友失去意识时，神域意识都会提示其进入濒死状态，这是怎么回事啊？正当张川疑惑之时，坠落的叶卡捷琳突然化作了凛冽的寒风，直朝森兰静香席卷而去。装的！张川猛地一愣，恍然大悟。叶卡捷琳虽然没有火焰抗性，但他的寒霜护甲却能化解一部分火焰伤害，仅仅是一发好火球的话，还真秒杀不了他。之所以演出昏迷状态，其实是想借下坠之势来接近对手。张川猜想到这时，那凛冽的寒风已经席卷到了森兰福子的面前，一发冰矛由风中急射而出，在森兰静香的面前炸裂而开。砰砰砰！瞬间，大量的寒冰碎片四散飞溅。森林静香虽是及时闪避，但还是被不少碎片击中，移动速度当即减缓30%。而此时，叶卡捷琳也已落地，正在寒风中挥舞法杖，一道道寒冰的刺拔地而起，犹如伏地的银蛇般追逐在森兰静香之后。被减缓速度的森兰静香还未跑出几步，大量的冰刺便已追到了脚后跟。不得已间，他只能纵跃起身，回头朝那冰刺投掷出锋，魔手李健以延缓他的追逐之势。然而就在森兰静香转身的一瞬，一道冰墙却在他身后拔地而起，直接将其退路封死。此时的森兰静香正急于处理追击而来冰刺，并未发现身后突然出现的冰墙。砰！毫不意外，森兰静香重重撞在了冰墙之上。这时的他再想施展身法就已经晚了，前方锋利冰刺如海浪般汹涌而来。噗呲！血雾与寒冰碎片同时绽放，森兰静香被3根粗壮的冰刺贯通身体，钉死在了冰墙之上。血水沿着晶莹的冰壁流下，神域意志的提示在张川耳畔响起：你的队友淘汰了参与者森兰静香。奈斯！张川双目一亮，长舒了口气。忍者的机动能力在所有刺客职业中排名第一，除非是施展超大范围的 AO， 否则很难命中他们。因此忍者也被称为所有远程的噩梦。在1对1的情况下，猎杀法师基本是有手就行，而叶卡捷琳却凭借一手炸死，成功的让忍者放松了警惕，在距离相对靠近时施展法术奇袭。这一招原本是林剑霜教给张川的，张川为了能增加大试炼的赢面，又传授给了叶卡捷琳。没想到他学得还挺快。远处叶卡捷琳拄着法杖于寒风中起身，神气的朝张川抬了抬下巴，好像是对老师炫耀成绩的学生一般。干得漂亮！张川也竖起了大拇指，以示表扬。而此时对面几人的脸色就不太好看了，这么一减员，基本就决定大试炼的成绩。就算他们赢了这场对弈，也只能将完成第8阶段的任务。想要继续推进难度极高的第9阶段，那就很难了。人员满配都不一定能完成的极难任务，少人的话就更不用打了。这对于梦想冲击第10阶段任务的织田信奈来说，是个不小的打击。可恶，不能再减员下去了。织田信奈咬牙切齿道：如果队伍战力再被削减的话，别说继续做任务了，就是其他职业者的队伍都不一定打得过。从往届的成绩来看，只要是排名前10的队伍都完成了第8个任务，留在第8阶段至少还有希望争一争排名前10。可要是被淘汰出去，那就彻底没希望了。必须要速战速决，就由我来对付张川吧。织田信奈正想到这，便听到一道红钟般的声音响起，棋局又开始推演了。车八敬酒，嗡！一阵绿光泛起，织田信奈被石化的双腿恢复原状。到我了！织田信奈双目一亮，朝正前方看去，远处正有一队身穿暗红甲胄的骑兵，他们身后皆是插着3杆旌旗，上面书写大大的马字，看上去威武雄浑，战力不低。而在这红甲骑兵的不远处，还站着一个修长听罢的身影，正是扮演棋子车的张川。织田信奈仅需击杀前方的红甲骑兵，就能去到张川身旁。按照红黑双方的对弈机制判断，下个回合他就能触发与张川的决战，正合我意。织田信奈心中暗道，嘴角浮现出一抹笑意。之前不想和张川对战，只是怀疑此人在隐藏实力，但现在已经到了不得不面对此人的地步了。而且自己的等级、天赋、技能优势都很明显，只要不轻敌，几乎不可能输。想到这，织田信奈双手缓缓抬起，式神召唤百花木龙。另一头，张川也发现了这一步棋的问题，对方竟然直接下车杀马，看样子是想双车对决，拼个鱼死网破了。也好，这样节省时间。张川心中也是涌起了一股战意，那帮联军估计都往这里赶来了，若不快点结束战斗，估计都没有时间布置陷阱。织田信奈肯定是他们队伍里最强的一个，只要淘汰他，这场战斗就结束了。正好让我看看阴阳师的实力吧。自入学大比时看到织田信子的实力后，张川就对阴阳师这个职业极感兴趣。只是这职业属于阴府官方，一般情况下根本不可能从网上得知他们的资料。现在正好可以开开眼。
正想到这，远处便传来一阵轰鸣之声。张川举目望去，只见前方一条木龙正朝自己这边呼啸而来。这木龙足有100米之长，全身长满了鲜艳的花朵，其龙首比复兴号车头还大上几分。张川以洞察术望去，不禁当即愣在了当场。魔物式神百花木龙，等级55级，资质白金1星，属性技能分析看破，39级的人却能召唤55级的式神，怪不得说阴阳师全面碾压召唤法师，这也太夸张了吧！张川深吸一口气，不禁有些紧张起来。对于阴阳师这职业，他了解的不多，唯一清楚的就是他们召唤的式神能高出自身等级10至20级。例如在入学大比时，织田信子的等级只有15，但他召唤出的那具式神却有着27级的实力。一个人横扫整个组合秘境，几乎没有任何压力。若非是他自带路痴属性，在狗头人迷宫中耽误了大量时间，是完全有能力第一个通关秘境的。正想到这，百花木龙如同史前巨蟒一般贴地爬行而来，转眼间便冲到了红甲骑兵的前方。而红甲骑兵方阵也抬起长枪，朝木龙发起了集团冲锋。双方棋子已经进入了决斗状态。然而从气势上来看，红方棋子几乎没有任何的赢面。骑兵方阵虽有20名骑士，皆是肃杀雄魂，可在那体型巨大的木龙面前，显得就像是虫子一般。好！只听一声震天嘶吼，百花木龙扬起了硕大的头颅，其张开的巨口中闪烁起了点点白光，好似是在凝聚着什么攻击性技能。紧接着，它便喷吐出了道道惨白的烈焰。骑兵方阵在接触到白色烈焰的一瞬间，竟是直接气化，连一丁点燃烧的过程都没有。这场战斗几乎只用了3秒便结束了，这不太对吧？对于火焰法术，张川还是有一定了解的。要能达到直接将人气化的高温，那得是 A 级或 S 级的火焰元素法术。正当张川还沉浸在惊愕之中时，百花木龙却是转头望向了他，在其硕大的龙首之上还立着一个人影，正是身着寿衣的织田信奈。四目相对，立刻迸发出火花。实力不赖嘛，学长。张川对织田信奈笑了笑。此时的他表面虽然镇定，但心里已经是惊惧万分。如果换做自己面对那对骑兵方阵，还真无法做到一击秒杀。阴阳师的强大的确超市出了想象。不出意外的话，下一步红方鬼帅肯定会让自己对其发起进攻。自己这真的能打过吗？无所谓了，大不了开血脉，80级的猴王我都能杀，一条木龙而已。张川在安慰着自己，但心中还是没底。的确，他是击杀了80级猴王，但那也是猴王轻敌所致。如果对方全力以赴对付自己的话，绝对是毫无机会。可织田信奈一上来就召唤出了这么强的式神，显然是不打算给自己任何的机会。想到这，张川不禁是有些纳闷。话说自己什么时候惹到这个人了？为什么他要盯着自己不放？就因为自己在入学大比赢了他妹妹吗？然后就集结一个师的兵力对付自己？这不至于吧？心中正吐槽着，棋局又开始推进了。车1平2，随着那红钟般的声音响起，张川石化的双腿瞬间恢复，同时也触发了他与织田信奈的对决。这时，立于龙手上的织田信奈说道：“我们总算是交手了。”张川撇了撇嘴，召唤出了5月重剑，说道：“别说废话了，来吧！”砰砰砰，随着3段踏空步发动，张川腾空而起，3段蓄力，身上红芒一闪，重剑猛劈而下。看到这一击，远处的织田信子瞪大了双眼。他早就知道张川的3段蓄力仅需1秒就能完成，却没想到还能在空中蓄力。这才1个多月未见，张川的实力竟又比以前强上了不少，不禁为自己的哥哥担心起来。对于这场战斗，织田信子并不抱乐观态度。按常理判断，张川肯定不是自己哥哥对手，毕竟等级与天赋的差距摆在这里。五指散人越级挑战 S 级天赋的阴阳师，这怎么看都像是个笑话。可是张川身上却有着一股极其奇怪的力量，自己每次凝视他时都会遭到这种力量的威慑。起初他还以为是张川的式神在守护他，但问过家族长辈后才得知，阴阳师的力量来自于一位异教神，没有这位异教神的认可，任何人都无法召唤式神，哪怕是学会了阴阳师的前置技能或天生拥有阴阳师的天赋。由此可以判断，张川身上的力量绝对是一种未知存在，而且似乎对于式神有很强的克制能力。哥哥和自己一样，都是靠式神战斗的，其实力有4/5都来自式神。如果张川使用那股力量去克制式神，那这场战斗必输无疑。想到这，织田信子不禁为自己的哥哥担心起来。其实他知道哥哥真组织联军的目的，无非就是想限制张川在大试炼中的成长，好让自己有机会超过他。一方面是为了织田家的荣誉，另一方面则是出于对自己的宠爱。可是张川已经成了自己的心魔，就算是靠这种方式战胜了他，也不能恢复到以前的状态。而且哥哥从小就心高气傲，一旦在这里输给张川的话，说不定他也会产生心魔，那真的就得不偿失了。正在织田信子胡思乱想之际，张川已经和织田信奈拼杀在了一起。阴阳师虽然为法师类职业，但技能的诡异程度并不亚于忍者，其技能的花样更是超过了张川所见过的任何职业。3段蓄力当头劈下，在织田信奈的身上透体而过，而张川的身体也因惯性向前冲去，来到了他的后方。回旋斩！张川心中虽然惊讶，但依旧保持冷静，在穿过织田信奈的身体后，立刻反手挥舞重剑攻击。呼！重剑竟再次穿体而过。此时的织田信奈就是好似幽灵虚影一般，免疫一切物理攻击。火球术！一连2次攻击落空，
张川并没有停下动作，左手瞬发法术，打出了一发金色火球。轰！金色火焰骤然绽放，看这情形，魔法攻击应该是奏效了。然而，当金色火焰散尽之时，张川却是猛地一愣。只见织田信奈的身前正旋转着一面古朴的铜镜，这铜镜外形好似八卦，中间为圆形光面，正反射着阵阵炫目的光晕。这是道具还是装备？张川目光一凝，铜镜看上去位格极高，可不像是普通的道具。嗡！突然，铜镜发出一阵嗡鸣，一发发金色火球从镜面中急射而出。张川连忙施展第4段踏空步闪避，却还是被一发金色火球所命中腹部。轰！金色火球轰击在了魔能护盾上，巨大的爆炸威力直接将张川掀飞至了空中。同时，他也感受到了一阵来于灵魂深处的灼烧痛感。灼烧意识，这不是我的火球术吗？张川心下骇然。意识被灼烧期间，张川连简单的技能都施展不了。还好战鹰及时俯冲而来，接住了从空中坠下的张川。哈哈哈！啥？这金色的火球术真有意思，不光能燃烧魔力，还能燃烧意识。百花慕容之上，织田信奈的放声大笑起来。他说什么？张川猛地一惊，他看到我的技能属性了。那镜子到底有什么古怪？难道是能复制我的技能？思绪纷呈间，金色的火球再次袭来，战鹰在空中不断横滚闪避，被压制的完全做不出其他动作。看着呼啸而过的金色火球，张川已经确定这就是自己的技能，而且是通过全职高手与破晓者2个天赋加持的技能。看来这面铜镜的确有以彼之道还之彼身的能力。这到底是什么道具？张川眉头紧锁，当即驾驭战鹰快速拉升高度，同时在脑中搜索起了能复制技能的魔法道具。镜子、复刻、阴阳师、音符几个关键词汇聚在一起后，张川猛地想到了一件传说中的神器。不会吧？不会是八尺镜吧？这家伙竟然有这种东西！八尺镜是阴府3大神器之一，属于双 SS 级道具，位格甚至超越了龙玉的凤鸣骨。相传八尺镜能映射天地间一切事物，并短暂将其具象化出来。通俗点说，就是一面复刻镜。轰轰轰！从八尺镜中施展出的技能似乎不需要吟唱一般，金色火球不断在张川身旁绽放，同时百花慕容也张着巨口，喷吐着惨白的火焰。在这样的攻势下，张川除了躲闪之外，根本做不出多余的动作，更别说靠近织田信奈了。难道要这样一直耗着？一时间，张川心中有些急躁。联军是织田信奈组织的，想必他已经将自己的位置报给了他们，恐怕那上百职业者正朝这边马不停蹄的赶来。如果不尽快结束战斗，自己就算是赢下了这场棋局，也会输掉大势脸。八尺镜可以复制魔法，但是战绩呢？连滚带爬的闪避之余，张川也没有停止思考。想到这，他立刻召唤出了森之悲歌。这是一把绿色品质的武器，属性加成已经远远落后于其他装备，但它怨灵冲击的附魔效果却依旧能对高等级魔物奏效。除非是有精神抗性，否则无论多么高的等级或属性，都会受到直击精神的真实伤害。3连使，咻咻咻！3发黑色箭矢急射而出，招之田信。见状，立刻召唤八尺镜挡在了身前。当当当，3发箭矢接连射在了八尺镜上，爆发出了四散的火星。八尺镜虽是完好无损，但织田信奈的身体却猛地颤动一阵。显然，怨灵冲击的效果对他生效了。由此可见，这八尺镜是与主人意念相通的，也就是织田信奈的这么一顿，为张川赢得了一口喘息的机会。他于战鹰之上重新调整好身形，不断向下方的织田信奈射出箭矢。而织田信奈在领略到这箭矢的威力后，也不敢再用八尺镜抵挡，转而身形开始变得模糊起来。又是刚才那招，张川微微一愣。刚才使用3段蓄力时，织田信奈的身体就突然变得透明了，加上回旋斩的2次物理攻击皆是透体而过，就好似能化为虚影一样。不过在使用火球术攻击时，他就立刻祭出了八尺镜抵挡。由此看来，这一招虚体变换只能躲避物理攻击。思绪飞速运转，张川的动作也未有半分停止。他驾驭战鹰在织田信奈上方盘旋，不断用森之悲歌射出黑色箭矢，而箭矢皆是从织田信奈的身体穿过，统统射在了其站立的百花慕容身上。正好，张川的目标就是百花慕容。1箭、2箭、3箭，怨灵冲击触发，百花慕容发出了低沉的吼声，巨大的身躯也微微颤动。绿品装备的伤害对于百花慕容来说，肯定是连刮痧都不够格，但怨灵冲击却依旧能对其造成干扰，其喷吐出的惨白火焰顿时也减弱了不少。不过，想要凭借怨灵冲击击败如此庞大的魔物，显然是不太可能。但张川的箭矢还有着另一项能力，那就是来自猩红女士任务时效 buff 武器淬毒猩红。呲，百花慕容连续中箭，其身上的猩红毒素也已发作，那细小的伤口上已冒出了阵阵白眼，正以肉眼可见的速度溃烂扩散，其木质的身躯上更是呈现出了大块的黑斑，发出了朽木腐败的刺鼻臭味。好，百花慕容发出了阵阵低沉的呜咽，似乎是极其痛苦。身为弑神的主人，织田信奈也第一时间发现了问题，是毒素。织田信奈猛地抬头望向了张川，眼中流露出了凝重之色。对于张川这个对手，他可是没有一点轻敌之心，不光第一时间召唤出了自己的最强弑神，甚至连家传至宝八尺镜也祭出了。可战局依然没有如料想的一般进入碾压态势，反倒是被张川一个小技能扳回了一筹。如果要这样打下去，天知道还会发生什么意外。这个人的技能太多了，根本没办法防范，这样下去不行，不能给他留任何机会。织田信奈暗暗摇头，自了解张川开始，他就从没有把此人当作泛泛之辈，现在自己的等级的确比他要高，
但以后呢？等级越到后期越难升，张川的等级迟早会追上自己。如果让其继续成长下去，日后一定会成为织田家乃至殷府的心腹大患。想到这，织田信奈一口要破了自己的舌头，随着血腥味在口腔中弥漫，织田信奈的双眸上泛起了阵阵紫色光芒。血脉开启，八岐大蛇！随着心中一阵大喝，织田信奈周身上下萦绕出了缕缕紫色气息，其俊美的面庞也变得狰狞了起来，上面浮现出了泽色的鳞片，连舌头都分叉成了蛇形。此时的他身体也暴涨了一大圈，四项属性全面提升。哥哥他开血脉了！虽然远隔100米，但织田信子还是感受到一股狂躁邪异的气息。他对这股气息实在是太熟悉了，这分明就是哥哥的异族血脉八岐大蛇的气息。事情变得无法控制了。织田信子长叹口气，眼中满是忧虑之色。不仅是他，就连佐川太郎与森兰福子都是面色惨白。作为织田信奈的属下，他们自然清楚这份血脉之力的强大与危险。八岐大蛇是存在于阴府神话中的妖魔，在神域降临现实后，这些妖魔也成为了史诗级魔物。开荒时代，织田家的先人曾通过献祭与八岐大蛇立下了契约，获得了其血脉之力。此后，只要是织田家的族人都能觉醒八岐大蛇的血脉。也正是因为这份力量，织田家才在新纪元中成为了阴府最强大的家族。但是八岐大蛇的血脉之力也不是所有人都能驾驭的，在织田家的5任家主中，也仅有2人能完全控制血脉之力。至于其他人，不光血脉之力持续的时间极其短暂，还随时有可能失控沦为魔物。因此，许多织田家的族人都不会选择觉醒大蛇之力。而织田信奈才刚刚觉醒大蛇之力1年时间，根本无法控制住这股力量。如果硬要使用，那边只能借助八尺镜的力量了。而这样做的话，则会有一个极其可怕的风险，那就是意识被八岐大蛇吞噬，沦为他的容器。虽然在大试炼期间，神域意志会保护职业者，可一旦被八岐大蛇吞噬意识，就算肉体完好，织田信奈也就不是之前的那个人了，和沦为魔物完全是一个道理。不至于啊，哥哥！想到这，织田信子不禁冲织田信奈大喊道。可此时的织田信奈已经开启了大蛇之力，整个人的意识都被八岐大蛇的力气所控制，根本听不见其他的声音。此时他心中只有一个想法，那就是将张川献祭给八岐大蛇，彻底吞噬他的意识。张川，就让你见识一下阴阳师的真正实力吧。想到这，织田信奈大袖一挥，八尺镜再次绽放出了炫目的光芒。还在空中张弓射击的张川见此当即一愣，本能的就想闭上双眼。如果是普通的幻术，自然是对他无效，可这八尺镜绽放出的炫目迷光却不同寻常。他刚刚仅仅是多看了一眼，便感觉自己仿佛要被吸进去一样，而现在就算是闭上双眼，也能看见如同万华镜般迷幻的斑斓迷光。这绝对不是普通的幻术。张川暗暗道，随即驾驭战鹰朝空中飞去，想要尽可能的拉远距离。然而眼前的斑斓迷光却越来越盛，转眼间就已经占满了他的全部视野。嗡！光怪陆离的炫光愈发强烈，张川只得使用超时空回溯，想以此来重置状态，解除幻术的影响。可当他刚要施展技能时，却觉得脑中一片嗡鸣，眼前的迷幻炫彩也瞬间消失，取而代之的是无尽的黑暗。头好痛！不知晕厥了多久，张川才恢复了意识。当他睁眼时，却发现自己趴在地上。这是哪里？艰难起身后，张川使劲晃了晃脑袋，终于看清眼前的景象。这里是一片昏暗荒凉的平原，地面上只有稀稀落落的杂草与枯萎的老树。平原尽头是一座延绵起伏的山脉，而山脉的上方，一轮血月悬于当空，好似猩红的眼眸。这里不是枯豪山脉。看到眼前景象，张川当即做出了结论。枯豪山脉虽也是荒凉一片，但空中却没有那猩红眼眸般的血月。我是进入了幻境吗？张川再一次尝试施展超时空回溯，想要回到10秒之前的状态，但却惊讶地发现自己的技能全部被禁用了，包括阴魂技。这可邪门了。张川深吸了口气，努力让自己冷静下来。而在这时，一道清朗的声音正由前方传来：张川，欢迎来到了我的意识领域。织田信奈。张川猛地抬头望去，只见身着宽大寿衣的织田信奈正朝自己缓步走来。他俊朗的面庞上已经长出了鳞片，一双眼眸完全变为了爬行动物般的树瞳，说话时还吐着分叉的蛇信。若非是着装没有变化，张川还真一下认不出来。血脉之力吗？你们这帮阴府人怎么都不注重形象？之前的巨魔已经是丑的一笔，现在又是人不人蛇不蛇，你怎么不直接变身伏地魔？张川用吐槽来让自己放松下来，同时想从织田信奈的嘴里掏出点信息。毕竟自己的技能全部禁用，这和砧板上的肉可没有区别。听到张川的吐槽，织田信奈也没有生气，反而是笑了笑，说道：你是第一个让我用出这个技能人的，说实话，我很认可你的力量，可就是因为认可，我才要在这里彻底的抹除你。说罢，他也不废话，直接双手合十，口中默念其含糊不清的咒语。随后只听他一声厉喝：八岐大神，苏醒吧，请接受吾送来的祭品。语毕，整个大袋开始摇晃起来。见此情景，张川不自觉地连连后退，而眼前的景象却让他感到一阵头皮发麻。只见血月之下的山脉中腾然抬起了8条扭曲的巨大黑影，血月之下8条巨大的黑影扭曲摇摆。张川凝神望去，顿时冒出了一声冷汗，那是竟是8条粗壮庞大的蟒蛇，八岐大蛇！张川忍不住惊呼出声。无论是在前世的蓝星，还是穿越后的世界，八岐大蛇的传说从不陌生。这是阴府神话中的传奇生物，在神域降临后，也化为了史诗级魔物具现了出来。末日时代，
他也是第一个降临阴府的魔物。据说仅用了不到1个小时的时间，便将一座繁华的巨型都市化为了焦土。一直到开荒时代，阴府才在灯塔职业者的协助下将其镇压，之后便和灯塔国一样，成为了阴府的守护神。这么比喻吧，八岐大蛇在阴府的地位不亚于前世龙国的 DF21D， 对敌人有着威慑或毁灭的能力。这个织田信奈背景真大，不光能使用双 S 级神器，还竟然能把这种东西召唤出来。张川虽是心中惊惧，但依旧努力让自己保持冷静。此时他的所有技能都被封禁了，虽然还能开启血脉之力，靠恐怖属性和织田信奈展开肉搏，但不一定能击败山脉中的八岐大蛇，因此还不如先使用嘴遁把情况摸清楚先。想到这，他对织田信奈开口问道：“这位学长，这是哪里？能让我死个明白吗？”已经蛇化的织田信奈咧嘴一笑：“你想拖延时间吗？没有用的。这里是八岐大蛇所主宰的湮灭领域，由8尺镜具象而来，除非是击败八岐大蛇，没有人能从这里逃出去。湮灭领域又是个新名词。”此时张川才发现自己的知识是如此贫乏，他所了解的信息大部分在网上都能查到，这些信息都经过了官方的筛选，都是些他们想让你看到或看到也无所谓的东西。但这个世界真正的新秘还有很多，普通人没有信息渠道的话，根本不可能知晓。搞了半天我也仅仅普通人，说好的战略级天骄呢？就这待遇，别人都能双 S 镇国神器了，我除了一瓶血脉药剂，啥也没有。张川不禁在心中腹诽起来。而在这时，织田信奈却开口了：“无所谓，反正我们之间也必死一个，正好可以互相留一句遗言。”听到这话，张川不禁愣住了。听织田信奈这话的意思，他和自己还是5-5开的局面。可是他不是把八岐大蛇召唤出来了吗？而且在这片领域中，自己连技能都用不了，怎么看自己都是待宰的羔羊吧？互相留遗言，能说清楚一点吗？织田信奈吐了吐舌信，说道：“织田家世代供奉八岐大蛇，定期要向他提供祭品，只有通过8尺镜才能达到他沉睡的湮灭领域。而你便是我为他送来祭品。当然，他每一次苏醒都只会吞噬1个祭品。如果他对你这个祭品不满意，就会迁怒于召唤他的我。也就是说，我们2个只有1个人能活着出去。顺便说一句，八岐大蛇能消化祭品的意识，即便神域意志能保证被你的肉体完好，但也会变成一具空壳，受到八岐大师的操控。”听到织田信奈的话，张川整个人都麻了。在他之前的想法里，就算是在大试炼中失败了，也只是无法完成系统任务而已，并没有生命危险。可现在性质就完全不同了。想到这，张川全身的肌肉都紧绷了起来，恶狠狠地盯着织田信奈，准备随时和他以命相搏。同时恶狠狠地说道：“一个大试炼而已，你至于玩这么大吗？如果我在大试炼中出事，龙域官方一定不会放过你。至于玩这么大。”织田信奈咧嘴笑道：“你还是太天真了。你以为各国培养职业者仅仅是为了抵御魔物入侵吗？以人类现在的实力，魔物早已不是最大的威胁。新一轮的争霸很快就会开始，各国早就在酝酿战争了。而因为历史原因，龙域与阴府之间终有一战。作为家族长子，我义务为织田家消除潜在的威胁，哪怕会付出生命的代价。如果我不在这里杀死你，以后你便可能会杀死我，我的族人，我的妹妹。”织田信奈的情绪越来越激动，紫色的树瞳中迸发出了决然的目光。看到这，张川不禁有些唏嘘。资源永远是有限的，人性也永远是自私的。和平只有在各方实力平衡，能相互制约的时候才能维持，而一旦这个平衡被打破，就会爆发战争。在中学时代，学校就有开设团队 PVP 的课程，美其名曰是为了应对不法的职业者，但大家心里都清楚，这是在为日后的战争做准备。但是这只田心奈也太敏感了，龙域的职业者千千万，强者不计其数，怎么就认定杀死他家人的就是自己？那也有可能是林剑霜啊。正想到这，大地的震颤更加剧烈起来。远方山脉中的八岐大蛇已经完全舒展起了身体，8颗巨大的蛇首之上也亮起了红光。这时织田信奈笑着说道：“八岐大蛇已经苏醒，剩下的就是看他对你这个祭品满不满意了。我猜他大概率会喜欢你，因为你身上有着一股未知的力量。那我还得谢谢他看得起了。”张川想以洞察术观测，但技能却已经失效了。此时的他已经是束手无措，心跳不禁加速起来。这是他穿越以来第2次感到恐惧，第一次自然是面对东关岭的柴狗人首领，当时他还是个15级的小萌新，而现在他已经是个33级的大萌新了。关关难过关关过，我绝不会死在这里。想到这，张川就要开启人皇血脉，打算拼死一搏。而在这时，织田信奈再次开口道：“如果大蛇选择的是我，还请你给我妹妹带句话。带你妹都要杀我了，我还给你带话。等织田信子给你上坟的时候，你自己跟他说吧。”张川大吼道，随即开始催动血脉之力。轰！罡风骤起，所谓的湮灭领域之内当即被一阵古老的气息所充斥。远处的八岐大蛇也发出阵阵长嘶，8条庞大的身躯从山脉中涌出，带着犹如海啸般的尘土朝张川的方向冲了过来。这古老的气息，烈烈罡风之下，织田信奈瞪大了双眼，脸上的表情是既畏惧又兴奋。畏惧是因为张川的潜力远超他的想象，也正是因为这份潜力，八岐大蛇必定会选择吞噬他而非自己。哈哈，我赌对了！织田信奈兴奋笑道，随即闭上了双眼。地动山摇间，八岐大蛇犹如山岳般移动，排山倒海而来。随着距离的靠近，巨大体型带来的压迫感也越发的强烈。
不愧是史诗级魔物。张川喉结蠕动，抬头仰望着眼前巨兽，他的每一条蛇躯都极其粗壮，目测过去，20人不足以环抱。身上的每一块鳞片都有磨盘板大小，反射着暗紫色的辉光。移动之际，除了带起了滚滚大浪般的烟尘，更是裹挟了阵阵恶臭的腥风。在这史诗级魔物的面前，人类还真就如同蝼蚁一般。转眼间的功夫，八岐大蛇已经来到了织田信奈的背后，而他却是微闭双眼，丝毫不为所动。很快，他的身影便消失在滚滚烟尘之中。大蛇的那8对探照灯般巨眼始终没有正眼看过他。显然，这史诗级魔物只对眼前的张川感兴趣。看来你对我这个祭品很满意啊！血脉开启后，张川的恐惧感已完全消失，甚至对眼前的庞然大物有一丝不屑，就好似面前奔来的不是什么史诗级魔物，而是一头体型稍微大一点的虫子罢了。这股迷之自信，他也不知道从而来。要知道，在当年镇压八岐大蛇的战斗中，鹰府和灯塔国可是出动了数十位4传职业者，这股力量即便是放在当下，也足以扫平一座巨型都市。而自己在帝灵的加成下，也不过是总属性翻了4倍，距离4传职业者还有一定的距离。更何况他现在可是什么技能都没有，想靠平 A 击败八岐大蛇？别开玩笑了，怎么可能？但是不知为何，张川的潜意识却认为这八岐大蛇就是虫子。轰隆轰隆，大地颤动的幅度减弱，山岳般的巨兽竟在张川的前方缓缓停了下来。同时，一道干瘪的声音响起：“人类，你不惧怕我？有意思。”八岐大蛇。张川微微一愣，仰头凝望着身前的巨兽，这史诗级魔物竟和自己交流起来了。正想到这，八岐大蛇那干瘪的声音再次响起：“作为祭品，你的确合格了，但就这样吃掉你，未免有些可惜。”此时，张川的目光不断在八岐大神身上扫视，想要寻找其弱点。这庞然大物的身上满是坚硬的鳞片，以张川的平 A 伤害，肯定是破不了防。唯一可能是弱点的，就只有蛇眼了。如果织田信奈能读到张川的内心想法，肯定会认为这人是个疯子，竟然琢磨着偷袭史诗级魔物，这玩笑可开大了。正常人看到这种东西，都是要先尿为敬的好吗？但张川可不是正常人，他在阿努比斯面前都没有尿过，怎么可能在位格更低的史诗级魔物面前失态？说句不狂的话，无论什么魔神魔物，只要是敢亮血条，他张川就敢 A 上去。不过在一番思考后，张川还是放弃了偷袭的想法。这八岐大蛇可是有8颗脑袋，自己就算能出其不意1次，还能出其不意8次吗？想到这，他开始顺着八岐大蛇的话聊了起来，准备见机行事。承蒙蛇太君的认可，如果觉得吃掉可惜，那就不如放我一马。哈哈，八岐大蛇扬起巨大的蛇手干笑起来：“放你一马？当然可以。”听到这话，张川都懵了。八岐大蛇这么好说话的吗？而一旁的织田信奈更是瞪大了双眼，面色变得异常惨白起来。八岐大蛇每次苏醒就必须要吞噬一个祭品，如果他放过了张川，那自己不就成替代的品了吗？这魔物别是故意吧？想到这，他不禁朝八岐大蛇喊道：“八岐大人，您这是为何？难道这个祭品不合您心？”闭嘴，蝼蚁！八岐大蛇厉声吼道。其中一个蛇手扭头朝下方的织田信奈瞪去，随着猩红的光芒闪烁，织田信奈当即僵直倒下，好似被石化了一般。卧槽，不会这就死了吧？张川见此猛地一愣，真不愧是史诗级魔物，只是瞪一眼人就无了。自己刚才还想着偷袭他的眼睛呢，看来多少是有点草率。不愧是蛇太君，修为高深莫测。如果没别的事情，我可以走了吗？笑话，你以为放过你是没有条件的吗？八岐大蛇冷哼一声说道：“我要你成为我的奴仆。”奴仆？张川深吸一口气，就知道事情没这么简单。在星纪元中，有的魔物就是刷鸡包装备的怪，而有的魔物却是有自己的思想与性格。像八岐大蛇这种高位格的史诗级魔物，更是会在人类中发展奴仆，布局现实世界，以获得更多的力量。你对我有什么吩咐？张川问道。八岐大蛇吐着蛇信说道：“你身上有一种古老的力量，不知为何物，但我非常喜欢。只不过这力量你还没有完全掌握，我需要你好好掌握这股力量，之后再将其献祭给我。”我身上的力量？张川微微一愣。张翼德与李信2位阴魂都算不上古老，八岐大蛇所说的应该是自己的人皇血脉。比去格，好家伙，人皇都想吞噬，胃口不小啊！做他的奴仆。看着眼前如同山岳般的八岐大蛇，张川眼珠滴溜溜转了起来。俗话说，识时务者为俊杰，口头答应臣服于他完全没毛病。但是对方好歹是能吃香火的存在，怎么可能那么容易糊弄得过去？这个世界可是有不少灵魂烙印类的主仆契约，一旦签订这种东西，那可是终生生效。想毁约，除非有强于对方数十倍乃至100倍的实力，可不是打场官司那么简单的事情。而且擅自臣服于8圣灵以外的存在，还可能遭致神罚降救。据说阴府的阴阳师就无法接受圣灵魔法的祝福，这大概率是因为供奉了这种史诗级魔物或者异教神。想到这，张川不禁有些犯难起来。以目前自己当前的实力，是不可能战胜这头史诗级魔物的。硬要对着干，不仅完成不了系统任务，更有可能在此 game over。可要是被签订了主仆契约，不仅下半辈子难以翻身，更有可能引发一系列未知的连锁反应。而且成为八岐大蛇的奴仆就不用死了吗？张川凝望着面前的庞然大物，从其狰狞的树瞳中看到了一丝狡黠的神色，果然是在唬我。想到这，张川不禁双拳紧握起来。
也不知为何，此时的他竟有了一种被冒犯的感觉，就好像是一名巨人遭到了虫子的羞辱。他沉声对八岐大蛇问道：“成为你的奴仆就不用死了吗？我看你不过是想养肥了再杀吧。”心思被看穿，八岐大蛇不禁微微一怔，随后高扬起头颅，哼，敬酒不吃，跪下！一时间，8颗硕大的蛇手齐齐朝向了张川，树瞳骤然绽放起了暗红色的光芒。顿时，张川便感觉有万斤之力落在了肩上，双腿再也支撑不住重量，猛地朝地上跪去。砰！单膝猛砸地面，张川只觉左腿膝盖传来了一阵剧烈的刺痛，想来是筋粉碎性骨折了。可即便这样，他也勉强支撑起身体，没有完全跪下。虫子，我再给你一次选择的机会，要么现在死，要么成为我的奴仆。只要你好好听话，至少在被我吞噬之前，可保你富贵平安。八岐大蛇再次说道。对于史诗级魔物来说，实力已经达到顶峰，想要进一步成长，就得提升自己的位格。而张川身上就有着一股位格极高的气息，虽然现在还很微弱，但只要养上一段时间再吞噬，势必能让自己进化为传奇级魔物，甚至还有可能直接升格为异教神。这也是他对这只虫子抱有耐心的原因。就在这时，张川的周围突然刮起了阵阵罡风，同时他身后的黑色披风也随着烈烈罡风舞动了起来，就好似是一团跳动的黑色火焰。不对，那就是一段火焰。熊熊，披风所化的黑色火焰越烧越旺，随着风势竟刮起了一道黑色的烈焰龙卷，将张川笼罩其中。同时，八岐大蛇也感受到了一道似有若无的目光，好似自己正被某个更高更强的存在注视着一般。莫名的寒意涌上心头，八岐大蛇的本能地感知到，若再不吞噬张川，可能会有严重的后果。嘶嘶嘶！一颗蛇手猛地张开血盆大口，朝张川猛扑而去。可就在这时，那道黑色龙卷竟化成一只巨大的手掌，将扑下的蛇手狠狠掐住。好！八岐大蛇的嘶吼声震天彻地，除了被黑焰巨手掐住的那颗蛇手，其余7颗蛇手皆是仰天咆哮起来，看上去就像是被打到了7寸一样。这时，一道声音响起：“不过是条虫子，也想吞噬我？”这声音听上去非魔非神，空灵的犹如天音。突然遭到攻击，八岐大蛇是又惊又怒，7颗脑袋齐齐朝着张川张开，口中皆是凝聚出了暗红色的光球。下一秒，7道红色射线朝张川齐齐射出，同时掐住收手的黑焰巨手也膨胀开来，在空中化成了黑洞一般的巨大漩涡，犹如一面盾牌护在了张川的身前。咻咻咻！7道暗红色的激光全部射进了黑色火焰漩涡之中，好像是溪流入海，竟是连一道涟漪都没有溅起来。这是八岐大蛇心中一震，刚刚的攻击足以秒杀4转职业者，这黑色烈焰化成的漩涡却能全部吸收，这是什么等级的技能 ？S 级？不，双 SS 级都不止吧？想到这，八岐大蛇不禁开始恐惧起来。即便是如此微弱的气息，也能施展出这般强大的技能。这个凡人身上的未知力量，远不是自己能够接触的。对方的位格肯定要比自己2层，妄想养肥了再去吞噬，属实是有些草率了。正当八岐大蛇慌乱之时，那黑焰漩涡瞬间收缩，转而化成了一缕墨迹，回到了张川的身上。此时的张川已然化为了火人，与那漆黑如仇的火焰彻底融合在了一起。咻！不等八岐大蛇多看一眼，张川便张开双臂漂浮而起，眨眼间便飞上了高空之中。此时轮到八岐大蛇仰望他了，你到底是什么人？望着凌空漂浮的黑色火人，八岐大蛇这头史诗级魔物有些怂了。这时候他已没了吞噬对方的想法，只想知道自己面对的到底是怎样的存在。虫子，你不配知道。趴下！非魔非神的声音响起，其中威严之势如法则般不可忤逆。随后张川身上的黑色火焰再次变换形态，这一次他化成了8只巨大的手掌，朝着八岐大蛇当头按压下。8颗蛇手本能的向后一缩，却还是慢了一步。黑焰巨手已如山岳般降下，遮天蔽日。8只巨手一手一个，将八岐大蛇的蛇手全部掐住，并重重按压在了地上。轰轰轰！巨大的蛇躯疯狂的扭曲翻滚，令地面剧烈震动起来。八岐大蛇无论怎么挣扎，都无法挣脱那黑焰巨手的压制。同时，被黑色火焰焚烧的身体也开始冒起了缕缕紫色的烟尘。准确的说，那并不是烟尘，而是细碎的鳞片。整块的鳞片被1分为2， 2分为4， 4分16，自己的身体正在被无限分解。这是什么力量？八岐大蛇心中惊愕万分。这里虽然是织田信奈通过8尺镜复刻出来的湮灭领域，但要是陨落在此的话，一样会烟消云散。想到这，他立刻击中全部意志，强行解除术法。咔咔咔！随着清脆声音响起，整个空间如同镜面般裂开，瞬间化为了漂浮在黑暗中的碎片，被复刻出来的湮灭领域当即烟消云散。我竟然被控制了！张川望着光怪陆离、满是镜面碎片的黑暗，心情久久不能平复。刚刚他被八岐大蛇的力量按压在地，就在快支撑不住的时候，却有一股莫名的力量涌遍全身，感觉就像是全身血液倒灌入脑，肾上腺素成吨激增一样。那一刻，张川甚至觉得自己能一拳打爆地球。紧接着，他便失去了身体的控制权，就这么眼睁睁看着自己将一头史诗级魔物按在地上摩擦。那可是史诗级魔物啊，竟然被自己……不对，是被操纵自己的存在碾压到无法还手。太强了，实在太强了！那黑色火焰到底是什么？是来自于自己的血脉之力吗？正想到这，一片镜面碎片从眼前飘过，其中正映照着一个黑色身影。张川双目一亮，
伸手想要抓住那枚碎片，仔细观瞧。就在这时，一道声音突然响起：“张川！”张川猛地一愣，四下张望起来。然而，眼前却只有破碎的镜片在飘零。从这镜片之中，还能看到那湮灭领域的场景：八岐大蛇、织田信奈、天空中的血月，这些事物皆是映射在了碎片之中。张川对着黑暗中的声音问道：“你是？”玄帝。那声音淡淡回道：“玄帝，我的血脉之力。”张川猛地一愣，心道：果然，在神域降临后，每个人都有潜藏的一族血脉，说白了就是魔物的力量。大多数人是一种至两种，少部分人甚至藏左右5种以上，仅需通过对应的药剂刺激后，便可觉醒一族血脉，获得魔物的技能、属性，甚至是天赋被动。而在血脉觉醒后，魔物的本性或意识也会跟着苏醒。如果职业者无法压制血脉中的本性或意识的话，就会被一族血脉反客为主，彻底告别人类的身份，这就是所谓的失控。而越是强大的血脉，自我意识也就越强，普通人根本就压制不了。前不久，叶卡捷琳就完全被自己的一族血脉控制，那雪女王连法像都具现了出来，是否完全占据叶卡捷琳的身体，仅是想与不想的事情。好在雪女王对熊玉王室是友善的，否则根本等不到张川到场，叶卡捷琳就已经 GG 了。然而张川却摸不清玄帝对自己的态度，以至于不敢贸然的使用血脉之力。刚刚被操控之时，他的心情就是既震惊又恐惧，一面震惊于血脉之力强大，一面又害怕自己会被其吞噬意识。而现在自己正处于一片无尽的黑暗中，显然是还没有获得身体的操控权。面对这种情况，张川可是丝毫经验没有，不禁有些紧张了起来。他不会准备吞噬我了吧？然而玄帝似乎能读到张川的心思，开口说道：“不用担心，我不会吞噬你。这里是警示意识领域，由8尺镜所具象。若非是这个契机，我还不知什么时候才能与你交流。”听到玄帝这么说，张川稍稍有些放心，对无尽的黑暗抱拳道：“感谢人皇老祖出手相救，这是偶然，也是必然。”玄帝淡淡道。张川摇了摇头，有些不懂。玄帝道：“如果不是在意识领域，你根本承受不住我的力量。当然，若非有8尺镜具象意识领域，你也遇不到那条虫子。这就是冥冥中的大道运转。”大道运转。张川深吸口气，不禁想起玄帝之息是龙域官方给自己的。这么说来，龙域也在暗中推动大道运转。为什么选择了自己？他们怎么什么都不对自己说呢？正想到这，玄帝开口了：“大道可洞悉，然不可道破。不用去揣测这种小事。这次我虽然出手解决了危机，但也会引来更大的麻烦。”麻烦？张川猛地一愣，连玄帝都称之为麻烦的事情，想必是极其危险了。玄帝说道：“之前可有察觉，在吸收我的气息后，便有被未知存在注视的感觉？”张川点了点头：“有，一直都有。”玄帝沉默了片刻，说道：“我现在就可以告诉你，这些未知存在就是8圣灵，他们不是在注视你，而是在观察我。”张川猛地一愣，有些不敢相信。8圣灵是神域中的背景设定，在游戏降临后也被职业者广泛崇拜，但张川作为无职散人，还真没有将他们放在心上。虽然嘴上不承认，但潜意识里还是把他们当做了能提供 buff 的 NPC 而已。但听到玄帝说他们在注视自己时，才感到阵阵后怕。在一个有神明存在的世界做一个无神论者，这是件多么可笑而可怕的事情。至于8圣灵观察玄帝，张川倒是能够理解。拿龙域的古代神话来说，玄帝可是与天地平起平坐的人皇，要放在神域中排等级，那不得是圣灵或魔神级别的存在。想到这，张川对玄帝问道：“8圣灵为什么要观察你？你是魔什么？”玄帝摇了摇头，说道：“可以这么说，但也不尽是。这个世界远比你想象的要复杂，各方神系杂糅，看似荒诞，实则另有深意。难道是众神的竞技场？”张川脱口而出。听到这话，玄帝稍稍停顿了一下，继续说道：“不用妄自猜测，有些事情你该知道的时候自然会知道。回到正题上吧，请讲。”听到这话，张川顿时打起了精神。玄帝正色道：“我作为高位格的存在，只能将力量借用给凡人，这次亲自出手，已经是打破了众神之间的默契，这会让你失去8圣灵的庇护，一交神也会有理由直接对你出手。恰好你在此前又招惹了一位魔神。”张川猛地一愣：“是猩红女士？”“正是。”玄帝说道：“她要直接下场收拾你的话，龙域倾尽全国之力也保护不了你。好在她目前很虚弱，无法在现实世界具现法身，但她很记仇，你总有一天会面对她。如果不能尽快掌握全能，你必死无疑。”“我能掌握全能？”张川急切问道。这个词他前不久才听说。据叶卡捷琳所说，所有的职业途径都对应一种全能，这是专属于神的力量。全能是专属于神的力量，按玄幻世界的基本逻辑，可以理解为法则。这种力量我也能掌握。张川正想着，玄帝却开口了：“全能并不是专属于神的力量，而是掌握了全能后才有资格成神。”张川双目一亮，那全能到底是什么？沉默了一会儿后，玄帝说道：“全能其实是一种本源意义，就比如你之前遇到的猩红女士，她的全能就代表放纵的欲望。放纵的欲望，这也能算力量吗？”张川有些不解。当然。玄帝道：“无论是食欲、色欲还是杀欲，只要是无节制的欲望，都拥有毁灭他人和自身的破坏力。猩红女士就拥有催化欲望的能力，如果当时不是我出手阻止，你已经堕入色欲之中，成为了她的容器，那还真危险。”张川喃喃道。自己作为一个血气方刚的少年郎，对于色欲把控的已经很到位了，却还是差点沉沦下去，足以见得
这控制欲望的能力根本无法防御。就算是挥刀进攻，自己还有食欲、杀欲等各种本能欲望。猩红女士要想玩死自己，姿势怕是不下100种。正如玄帝所说，若是魔神亲自下场，那自己必死无疑。想到这，张川算是对全能有了个大概的认知。例如8圣灵，他们各自都有对应的关键词，如智慧、生命、光明等等。以前还以为这些只是代表信仰，现在看来，这应该就是他们的本源意义。而魔神阿努比斯的本源，自然是和死亡有关。突然，张川双目一亮，对玄帝问道：“那老祖你的全能代表了什么？或者说是什么本源的代表？”他可没有忘记刚刚的那股黑色火焰，既能变换形态，还能直接分解物质，真是恐怖如斯。想必那就是玄帝的全能吧。而自己身为玄帝血脉的承载者，应该也能使用这个力量。暂且不能明示。玄帝淡淡道：“为什么？”张川眉头一皱：“因为我的全能也是你的全能。”听到这话，张川不禁有些激动。如他料想的一样，玄帝的力量就是他的力量。可是为什么说不可明示？张川不解地对玄帝问道：“既然是我的全能，为什么不能不告诉我？”玄帝却悠然反问道：“你能施展火焰伤敌，但你真正了解火焰吗？这不是初中的知识吗？”张川点了点头，说道：“火焰是一种状态或现象，既是物理现象，也是化学现象，总共分为3层。那层深蓝色火焰因燃烧不完全。”好了，玄帝打断道：“我说的是元素。元素的话，那我还真不清楚，只是对他们的共鸣很敏感。”张川耸了耸肩，在这个世界，各种魔法都是通过技能书一键学习。虽然可以通过后天的训练来加强对元素的感知，以增强技能的威力，但对于元素到底是怎么形成的，恐怕没有人能说得清楚。时至今日，还有不少人认为这些技能不过是一串神之代码而已。此时，玄帝再次开口道：“正如你所想，全能是类似法则的力量，万事万物都有着本源意义，元素如此，时间也如此，这个世界的根基也正是由它们所构成。要想获得全能之力，你就必须要吃透一项本源意义，首先要找到它，其次读懂并深信，再次是沉浸，直到化身于它。这是一个必须要经历的步骤，不能直接跳过。原意义远在天边，近在眼前，需要你自己去寻找。如果我直接告诉你，你则永远掌握不了它。你可懂？”张川沉吟了片刻，感觉有些开悟。这就像算命一样，越算越不准。如果事先就知晓自己以后会大富大贵，那还会去努力拼搏于当下吗？没有拼搏过，自然也无法掌握成为富人的本领。不错，有悟性。也许是读到了张川的内心想法，玄帝竟是夸赞了起来。但很快，他的语气又严肃了起来。这项本源意义就在你身上，你若坚持本心，迟早会领悟到。但早总比迟要好。此前你等得起，现在留给你时间不多了。既然如此，老祖还是不能提示我吗？我完全没有方向呀。张川虽是有些开悟，但还是摸不着头脑。玄帝淡淡道：“我提示的已经够多了，自己去悟吧。”张川有些不自信道：“一介凡人的我，瞎想能悟到吗？”玄帝却问道：“凡人？你为何会如此认为？”张川双目一亮，听这话的意思，我不是凡人。玄帝，你是？张川，玄帝，但也不是。哈，此番对话可谓玄之又玄，毫无营养。这说的都是什么鬼话？若非对方是魔神级别的存在，刚才又救了自己一命，张川都想口吐芬芳了。深吸一口气后，他耐着性子拱手道：“小辈愚钝，还望人皇老祖明说。”哈哈哈！玄帝的笑声响彻黑暗，嘴上喊着人皇老祖，心里却暗骂我老逼灯，真有你的！啊，这小辈冒犯了。张川猛地一愣，赶忙低下了头。玄帝是在意识中和自己交流，心中暗骂的话语自然都能被读到，竟然不自觉地把这茬忘了。不过玄帝对此冒犯并不在意，继续说道：“无妨，坚持本性即可。比去哥，我即为人皇，自是不喜欢凡人这个词。人就是人，顶天立地，为何要称为凡？这不过是他们为了区别位阶造出来的蔑称罢了。”沉默了片刻，玄帝接着说道：“八尺镜快要支撑不住了，我们就先说到这里吧。”听到这话，张川赶忙问道：“老祖，我们什么时候能再见？”本心不移，自会再见。玄帝淡淡道。说着，这无尽的黑暗空间泛起了道道白光，随着白光越来越刺眼，越来越强烈，张川有感觉到了一阵眩晕，意识好似要消退了一般。而就在这时，他听到了玄帝那非魔非神的声音：“再留一句话给你吧。”黑暗中并非没有火焰，到底发生什么事情了？枯豪山脉无尽战阵中，叶卡捷琳愣愣看着旋转于半空中八尺镜，手足无措。就在织田信奈祭出这件神器后不久，他与张川两人便直接僵直倒地，好像是失去了意识。同时，那些恐怖的式神也因无人操控而消失，两人就这么躺在地上，已经快10分钟之久了。而整个无尽战阵的棋局推演也因此而停止。现在，无论是叶卡捷琳还是织田信子他们，都无法做出下一步的动作，只能相互干瞪眼。突然，半空中的八尺镜停止了转动，并发出了一阵阵碎裂的声响。叶卡捷琳猛地抬头望去，只见光洁的铜镜上竟是出现了细微的裂纹。比去哥，嗡！一阵剧烈的能量波动泛起，好似有什么东西从铜镜中释放出来了。瞬间，铜镜下方的两人便恢复了直觉，几乎在同时惊坐起身。张川、叶卡捷琳喜出望外，而对面的织田信子等人也是长舒了口气。然而仅是1秒，他们便发觉不对了。为什么是2个人同时苏醒？不应该是只有1个人出来吗？织田信子甚至揉了揉自己的眼睛，满脸的不可置信。他们3人都很清楚，织田信奈使用八尺镜的目的是想要将张川的献祭给八岐大蛇，
从而做到在大试炼的保护下彻底将其击杀。不过，这可是生死二选一，要么八岐大蛇吞噬张川，要么因不满意祭品而吞噬织田信奈。无论怎样，八岐大蛇都会做出选择，两人只有一个能醒过来。而哥哥与张川任何一人死去，都是织田信子不想看到的。可现在他们却同时苏醒了，这让织田信子是又庆幸又惊愕。八岐大蛇没有做出选择吗？这不是他的性格啊！就在织田信子百思不解时，那两人又重新站了起来，好似在说着什么。只见张川持重剑而立，面色如常，眼中甚至有些许兴奋之色。反观织田信奈这边却是陡如筛糠，面如白纸。到底发生什么事情了？织田信子愕然，两人的状态有如此差距，显然是在八尺镜中发生了什么。正当他想询问之时，却听到了神域意志的提示，队长织田信奈发起了投降，是否同意弃子认输？投降？听到提示后，所有人都愣住了。织田信奈是什么人？ S 级天赋的阴阳师，双 SS 级神器八尺镜的持有者，史诗级魔物八岐大蛇的侍奉者，阴府最大家族织田家的长子，在阴府同年龄职业者中还未尝一败，属于从小到大就不知道数字怎么写的人。可现在却是在4v2的大优势下主动弃子认输了。就在大家惊讶之时，织田信奈突然回过头来，吼道：“别愣着，快点！”被他这么一吼，几人皆是回过了神来，同时选择了弃子投降。为击杀红方鬼帅，任务失败，此后将不再发布任务。随着提示音的响起，织田信奈等人的大试炼基本算是结束了，他们的任务阶段将停留在7，剩下能做的就是在枯豪山脉内生存到大试炼结束，混一个靠前的排名。对于这样的结果，织田信子倒也能接受，他可不认为赢下大试炼后就能赶超张川。看到两人都能从八尺镜中出来，已经是心满意足了。正想到这，织田信奈已经收了八尺镜，驾驭一头巨大的怪鸟式神飞驰而来，满脸都是劫后余生的惊恐之色。哥，你怎么了？织田信子关切道。八岐大蛇被张川击伤了，织田信奈低声说道，因为恐惧，声音都有些颤抖。什么？织田信奈猛地一愣，发生什么事情了？八岐大蛇可是史诗级魔物，在神域世界中，魔物也分等级，精英级、首领级、王级、史诗级、传奇级、神话级，大部分的魔物都属于王级或王级以下，到了史诗级就不是人类能掌控的存在了。他们虽不如异教神那般强大，但也能轻而易举地毁灭一座城市。单是八岐大蛇第一次降临，就造成上千万人口的伤亡，直到现在，阴府上下还对他抱有敬畏之心。这样的存在竟然会被张川击伤，漫画都不敢这么编啊！想到这，织田信子望向了张川，只见其正扛着重剑，远远看着这边，其修长挺拔的身姿不怒自威，俊朗的脸上带着些许不屑之色。帅是很帅，气势也有，但怎么看也还是个凡人啊！击败八岐大蛇，太夸张了吧！就在这时，织田信奈沉声道：“别看了，我晚点再跟你说，我们先离开这里，离开越远越好。”织田信子微微点头，他知道哥哥不是傻子，也比并不胆小，他这么做绝对有他的道理。想到这，他便飞身跃上怪鸟式神之上，临走之前还偷摸着对张川摆了摆手，随后4人便搭乘式神远遁，消失在天际。你还好吗？刚刚发生什么事情了？织田信奈等人离开后，叶卡捷琳凑到了张川身旁，观察起他有没有受伤。张川活动了一下左腿膝盖，不禁心感神奇。刚刚在八尺镜中，自己左腿膝盖骨明明是碎了，而现在却一点事情没有，果真是通过意识具现出了领域啊，还真就像是一场梦。不过梦中的一切自然是不能和叶卡捷琳说。想到这，张川牵强的撒了个谎，我也不知道，反正就是晕了过去了，不想说就不说呗。叶卡捷琳也不傻，斜瞪了张川一眼，问道：“怎么放他们走了？按你的性格，不拼个你死我活，那能算完？懒得浪费时间。”张川说道。对于织田信奈，他本来是不想放过的，毕竟这人想要在大试炼中真正击杀自己。对于这样的敌人，就算追到天涯海角，也要把他干掉，永绝后患。可在大试炼中又不能真正击杀他，再打下去反而要耽误不少时间和气力。既然他都提出了投降，那张川也免得麻烦，毕竟他还有更重要事要做。这梁子，等出去以后再说吧。不过看织田信奈的反应，好像是知道了些什么，否则不会这么干脆的投降。想到这，张川不觉有些奇怪，他不是在镜中世界躺尸了吗？装死的。神域意志的提示音突然响起，队伍杀戮值已到达15，现在开始全图广播坐标。全图广播坐标，该来的还是要来了。张川深吸一口气，在刚才的无尽战争中，叶卡捷琳击杀了织田信奈队的森兰静香，杀戮值正好累积到了15。现在所有参与大试炼的职业者都可以通过神域界面的地图查看自己的位置，所谓的联军应该已经是拔营动身了。而在此时，神域提示也在耳畔响了起来，恭喜完成任务，击败黑方鬼将，赢得棋局，本次战斗评级为 A， 奖励双倍经验，你获得了点经验值，杀戮值增幅 15%， 你获得了点经验值，奖励 A 级道具鬼帅旌旗，奖励 A 级传承技能烈焰古马，奖励紫色装备坐骑鬼族战车，奖励时效 buff 车马联动。好丰富啊，就是经验值有些少。张川心中一喜，迅速将所有奖励浏览了一遍。A 级道具鬼帅旌旗5%，在指定地点插下旌旗，可召唤红方棋子助阵，召唤时可选择棋子类别，兵鬼兵部族5名，资质白银3星，技能详情。马古马骑兵2名，资质黄金1星，
技能详情。车战车伍长2名，资质黄金2星，技能详情。帅鬼帅1名，资质黄金3星，技能详情。该道具使用次数上限为5，一次只能召唤一种棋子，可用灵魂石充能，冷却24小时。既然是可充能道具，那就相当于是一个 A 级技能了呀！张川惊喜道。在神域设定里，绝大部分道具都是有使用次数限制的，次数用完，道具也就消失了。而可充能的道具却能反复使用，除了需要消耗品充能，和技能没什么区别。不过需要灵魂石，这好像是亡灵法师才能制作的东西，只能在黑市购买了。据说这东西不仅贵，买卖双方还是同罪。罢了，只要有好处，我张三爷还怕犯法吗？想到这，张川又看向下一件奖励，这是个货真价实的传承技能了，还是 A 级的。A 级传承技能烈焰古马，召唤一匹烈焰古马，可骑乘，可战斗。资质黄金1星，技能火焰践踏，古马会朝敌人跳跃践踏，震飞低于自身10级的敌人，眩晕等级同于自身的敌人，僵直等级高于自身5级以内的敌人，骑乘古马时也可发动。冷却1分钟。技能鬼泣冲锋，骑乘时古马时发动冲锋，可召唤4位古马骑兵协同冲锋，增加冲锋的范围与伤害，并对敌人施加恐惧，在10秒内降低其属性30%与31%速，对等级低于自身10级的敌人造成缴械。冷却10分钟。技能火焰奔驰，持续消耗魔力，古马移动速度提升200%，并在地上留下火焰路径，可对敌人造成火焰伤害。太强了吧！张川深吸一口气，这个召唤兽除了不能飞，各方面都完爆了奥尔良。第8阶段的任务就能给价值这么高的奖励，那如果完成第9、第10阶段的任务，岂不是要奖励 S 级技能了？难怪别人说大试炼可以一波起飞。之后的奖励是一件紫色装备，有着2个初始附魔，也算是极品中的极品了。可惜的是，这是坐骑装备，张川用不了，但要卖出去的话，估计也值个180来万吧。最后的最后，还是要看看时效 buff， 这东西在大试炼中可有大用。时效 buff 车马联动，可将自己的一个技能分享给队友，让其使用。该技能不会被天赋加持，每天可更换一次分享技能，不可分享血脉技能或装备技能。分享的技能无职业限制，感觉很好用啊。正当张川要围绕着时效 buff 发散思维时，一旁的叶卡捷琳却凑了过来。我们现在怎么办？作为一国王女，以前都是她做抉择，属下执行，但和张川组队后，会习惯性的问怎么办了。听到叶卡捷琳的询问，张川才想起自己面临的危机，刚刚实在是被丰收的喜悦冲昏了头脑。他沉默下来，环顾起无尽战阵。此时战阵中的棋子已经消失，四面环山的棋盘上除了风沙，空无一物。而在环绕的山体之间，有着一条狭长的山隘，这是从外部进入无尽战阵的唯一通道。张川和叶卡捷琳皆是飞行而来，并未从这条山隘通过。不过，即便是天骄云集的大试炼中，拥有飞行能力的参与者也并不多。若要进入无尽战阵，绝大部分的联军都要经过山隘这一条路。如果在其中布置防御，或许能在第一时间给他们造成巨大的打击。当然，也不排除会有人凌空飞来，但绝对不多。而且能飞，不代表有空中格斗的能力。自己的空战技巧可是师承于林剑霜，真要打起空战来，或许比陆战还要来得更加轻松。想到这，张川召唤出了战鹰奥尔良，令其飞至高空，在视觉共享后，开始用短剑就地勾勒起了地形图，一边画着，边对叶卡捷琳问道：“法师有个魔法叫元素陷阱，你应该有吧？”“有啊。”叶卡捷琳点了点头。寒冰陷阱，元素陷阱是一个 B 级魔法，元素法师2转时才能习得，总共分为火焰、寒冰、闪电3类，即在指定位置布置一个元素陷阱。当目标走至陷阱上时，便会发生元素爆炸，伤害极高，和地雷是一个道理。当然，布置陷阱的法师也可用魔力远程引爆，这就和遥控炸弹一样了。如果让叶卡捷琳在山隘中布满元素陷阱，然后等联军大队进入之后集中引爆，配合上他的寒冰风暴 AO 天赋，那画面一定很美。想到这，张川不禁暗笑了起来。笑得这么坏，是有什么计划了吗？叶卡捷琳眨了眨眼，好奇道。张川点了点头，信不信我们能用元素陷阱大破联军？叶卡捷琳微微一愣，你不会是想说埋地雷炸他们吧？可以，但是寒冰陷阱是有上限的，我一次最多只能布置20个，覆盖不了多大范围啊。不，你把时效 buff 给忘了。张川摇头，随后他将之前获得的时效 buff 展示出来，继续说道：“你看这个双重施法，每施展一个魔法，都有几率重复施法。虽然几率没有写明，但我之前测试过，大概释放3次能触发1次，也就是说你能布置26个左右的陷阱。而且触发双重施法后，还能引发元素合奏，也就是你的陷阱一旦被引爆，就有200%的伤害加成。40级以内的脆皮职业碰上就是秒杀。”叶卡捷琳听得一愣一愣，他都没想过要去测试时效 buff 的几率，不禁叹道：“你是真的细，请你把话说完整，我是细节，不是细。”张川不满地强调了一下，接着说道：“我们只要将寒冰陷阱布置在山隘入口、出口以及中段3个位置，然后分批次引爆，必定能让对方阵脚大乱。”叶卡捷琳点头道：“我觉得可以，我的魔力上限也被时效 buff 提升了，一口气布置20个陷阱没问题。但是他们人数有上百之多，一次打击应该造不成很大的伤亡吧？”“当然不够。”张川笑了笑，随后朝地面张开了五指。枪！只听一阵铿锵的击扩音响起，地面上便凭空展开一座泛着黄铜光泽弩塔，弩机形制4展翼飞渊，结构精致巧妙，底座雕刻着古老而神秘的纹路，其正中赫然有着一个篆体书写的墨字，这是神机弩。看到神机弩的一刹那，叶卡捷琳竟是捂住了嘴巴，神情异常激动。
你竟然会墨匣的技能，这不是龙域官方的隐藏职业吗？张川耸了耸肩，祖传的前置技能而已。我爸爸是墨匣职业。墨匣？叶卡捷琳的眼神有些迷离，似乎是陷入了回忆。下一刻，他猛地抬头，直视向张川。怎么了？张川有些莫名，问道。叶卡捷琳却是突然双肩颤抖，眼中的惊喜像是要溢出来一般。我发现你的眼睛好像一个人。张川一愣，谁？像你爸爸？这不废话吗？不然还像你爸爸？张川骂道。不，我是说，你长得很像一个救过我的墨匣。按年龄来看，他可能是你的爸爸。叶卡捷琳双手胡乱比划着，激动的连舌头都打卷了。真的吗？听到这话，张川也有些惊讶。他一穿越过来就是孤儿，仅是在照片上看过自己的双亲。不得不说，自己和这一世父亲的确像是一个模子刻出来的，而且自己好像也没有叔叔伯伯之类的亲人。如果叶卡捷琳遇到过貌似自己的墨匣，那大概率就是自己这一世的父亲。真的很像。叶卡捷琳重重点头，说道。他当时戴着面罩，但我记得他的眼睛。那时候我还很小。雄域发生了 Z 变，我和父亲被叛军困在一座小镇里，龙域派遣了特遣小队支援，其中就有一个强到离谱的墨匣。说到这，叶卡捷琳从背包中拿出一个物品，那竟是一个结构精美的机关小鸟。我父亲在那场 Z 变中去世了，回首都的路上我一直哭，他为了哄我，就把这个送我了，我一直珍藏到现在。我想报恩，但却不知道他的名字。说到这，叶卡捷琳突然顿住了，眼眶有些湿润，对张川说道：“你的资料上写的烈士遗孤，如果他是你父亲的话，他已经牺牲了吗？”张川看着叶卡捷琳手中的小鸟出神，他记得家里有一张父母的合照，母亲手里也捧着一个类似的机关造物，好像也是个机关小鸟。正想到这，叶卡捷琳问道：“你父亲叫什么名字？”张川一愣，想了想才答道：“张云舟。”张云舟，他真的死了吗？叶卡捷琳喃喃道，满脸悲伤。张川是个穿越者，对这一世的父亲还真不算太熟，听叶卡捷琳说强大到离谱，自然也比较好奇。可现在还真不是讨论这个的时候，上百职业者构成的联军正在往这边赶来，不知道什么时候就到眼前了。想要提前布置陷阱，动作还是要快一点。想到这，他对叶卡捷琳说道：“这个咱们晚点再说吧，要开始布置陷阱了。神机弩我能放置60台，加上之前获得的影子复制品时效 buff 就是120台。切换成排射重弩的话，一台一次可射出10发箭矢，120台重弩连射6轮就是7200发箭矢，击杀上百人不在话下。”看到张川如此平和，叶卡捷琳不禁有些惊讶，不过这倒是让他快速收拾好心情，恢复了状态，说道：“可神机弩毕竟是前置技能，就算被你的天赋加强了，也不过是 C 级，伤害比机关枪塔差很多，应该破不了战士的防吧？”“不是 B 级。”张川暗自心道，随后解释道：“神机弩的每一发弩箭都能附加武器淬毒，这星红毒素威力你之前也看到了，盔甲是可以被腐蚀掉的。前面几轮箭矢他们或许能挡住，但到后面盔甲估计都烂了，而加上寒冰风暴的减速能力，箭矢的命中率也会大很多。厉害啊，战术大师！”听到这，叶卡捷琳惊呼出声，转而又有些顾虑的说道：“我就怕第一轮寒冰陷阱引爆后他们会有所防范，如果第一时间退出山隘，那我们不是白白布置陷，反倒深陷重围了吗？我有办法让他们不退出去，而且有能力全身而退，你只要照我说的做就行。”张川笑了笑，满脸的自信。看着张川那副自信的样子，叶卡捷琳不禁心头一震。除了母亲和这之前救下的过自己的墨匣，还从没有人给过他这般的安全感。在王位的争夺之中，连母亲也变得不能完全信任了。而在张川身边，他又找到了依赖他人的感觉，像是又回到了小时候。要怎么做你告诉我就行，我无条件服从。此时的叶卡捷琳已经完全忘记了王女的身份，有着这样的大腿可靠，完全不必在乎面子。你是个上大分的人。张川点了点头，随后看向用常见的地形图，说道：“那让我们开始吧。”枯豪山脉某处，织田信奈一众人正就地休整。刚才与张川的一战，损失可怖。森兰静香和森兰福子两位女忍者是队伍中的主力之一，他们一个擅长火遁与风遁，一个擅长水遁与雷遁，皆是十分少有的双流派混合忍者，相互配合起来，甚至能发挥出了1+1大于10的力量，实力比拥有双 S 级天赋的织田信子都要强上不少。可在刚刚的无尽战阵中，却只能1对1单挑，面对有雪女王之称的叶卡捷琳，落败也实属正常。这对组合被拆散后，队伍的实力直接降低30%以上。同时，织田信奈在战斗中也受到了不小的精神创伤，现在控制一个式神战斗都很勉强了，而且8尺镜也出现了裂纹，在修复之前肯定是无法使用。至于佐川太郎，织田信奈能带上他，纯属是私人关系，拉好友一把。而且他的巨魔血脉天生拥有极强的环境感知能力，能以狂战的身份充当斥候，但若论战斗力，他在队伍中也是垫底，遇到强队的话根本发挥不出作用。以当前的情况来看，队伍的主力反倒是只有25级的织田信子了，低调一点还能撑到大试炼结束的。织田信奈长叹口气，他参与本届大试炼就是冲着魁首和第8、第9阶段的任务奖励而来，在队伍满配的情况下，甚至能冲击第10阶段任务。谁知道好死不死，竟然碰上了张川，这是一块带刺的铁板，一脚踢上去，队伍都要废了。看着哥哥垂头丧气的样子，织田信子问道：“哥，刚刚到底发生什么了？张川怎么可能在8尺镜中伤到8岐大蛇？8尺镜中的世界其实是通过织田信奈的意识连通了8岐大蛇的意识，从而构建出来的湮灭领域，在其中8岐大蛇就是主宰，根本不可能会受伤。
听到这话，织田信奈又是满面恐惧。在湮灭领域中，他虽被八岐大蛇施加了石化，尸体无法动弹，但意识还会清醒的。仰面朝天的他，亲眼看见8只燃烧着黑色火焰的巨手将八岐大蛇的8颗蛇首按在了地上。那可是史诗级魔物啊！就算是数十个4转的职业者联手，也不一定能做到完全碾压吧？那黑色火焰到底是怎样的存在？在这具现出来的湮灭领域中，只有自己、八岐大蛇和张川3者，因此黑色火焰必定是来自张川身上的。这就是他身上的未知力量吗？也太恐怖了吧！想到这，织田信奈对妹妹问道：“你之前说他身上有着像是神一般的东西？”织田信子点了点头，但族里的长辈已经否认了，张川不可能有召唤式神的能力，那应该是别的东西。对，织田信奈说道，那东西根本就不是神，而是真正的神，能凌驾于八岐大蛇之上的存在，只有传奇级魔物与神话级魔物，而传奇级魔物的位格要低于8尺境，是不可能在他具象化的领域世界伤到八岐大蛇的。能做到这一点，证明他的位格比8尺境还要高，比8尺境还高。织田信则愣住了。8尺境是双 S 级神器，不但是织田家的神器，更是阴府的镇国法宝，位格比他还高，那对方不是神话级魔物，就是异教神，而且至少是和八圣灵同级别的异教神。你的意思说？织田信子有些不可置信地问道。张川的体内有那个东西存在。织田信奈点了点头，他知道妹妹在说什么。那个东西比去阁说的就是魔神，事关魔神这件事情，必须要向阴府天守阁汇报。张川对于荣誉而言，绝对不是个普通的战略级天骄。说到这，两人都沉默了。半晌，织田信子才带有一丝怒气地说道：“早说让你不要针对张川了。”织田信奈也是十分后悔，起初我以为他是我的宿敌，现在看来是我想多了。织田信子则是撇了撇嘴，嘟囔道：“只是你把他当作宿敌罢了，别人压根就不认识你，更没惹过你。”噗呲！织田信奈感觉到自己的心被利剑穿透了，悠悠道：“我这还不是为了家族荣誉？大试炼魁首的奖励极其丰富，甚至可能出现 S 级的传承技能，拿到后你就能回到年级第一的位置了。”我无所谓啊。织田信子耸了耸肩，年级第一有那么重要吗？争这个是不是太幼稚了？难道你不想住到山顶的别墅，与哥哥遥遥相望吗？完全不想啊！织田信子打了个寒战。哥，你多少有点问题，这样下去的话，你迟早会被警卫带走的。咔嚓！织田信奈感觉心脏要碎了，他深吸了口气，平复心情后说道：“不管怎么样，我们先撑过大试炼，排名靠前的奖励还是很丰富的。至于那些荣誉人，也没必要跟他们通气了。他们围剿张川也有自己的目的，就让这群人去送死吧，正好也能消耗掉一批对手。”正说到这，织田信奈身上的纠缠宝石亮了起来，激活后，从中传来了一个男子的声音，正是东海学府的柳传义。柳传义说道：“织田兄，张川的坐标暴露了，我们正朝无尽战争聚集过去，东海、江南联合3大学府加起来，共计有122人。好的，你们加油。”织田信奈淡淡道。纠缠宝石那头沉默了片刻，有些惊讶道：“织田兄，你不打算加入围剿吗？”织田信奈撇了撇嘴，回道：“我刚刚经历了一场恶战，现在消耗很大，你们先去吧，我随后就到。干巴的，该死的小赤佬！”挂断通话后，柳传义骂道。身旁江南学府的楚玲珑更是气得像是个200斤的煤气罐，这家伙一定是想在我们围剿张川时冲击第8阶段的任务。柳传义看了看聚在自己周围的职业者，足有100多人，冷笑道：“无所谓，等解决张川后，我就会掉头去对付他。想拿大试炼魁首，阴府的小赤佬还不够格。”随后对联合学府的苏晨星说道：“张川在无尽战争中没有移动，估计是受了伤。你能踏剑飞行，先带领飞行小队去观察一下地形，现在就动身。”好的。苏晨星恭敬点头。他虽是联合学府的人，但却和东海城的人有千丝万缕的关系，此时该听谁的，心里自然有数。在召唤飞剑后，他飞身而上，带领着20人的飞行小队朝无尽战这儿去。此时大试炼已经进入了后期，在外界的热度更是节节攀升，就算非职业者的普通人也会在闲暇之余观看参与者的第3视角直播。这时候正是各队之间乱斗的高发期，相比于组队刷 BOSS， 职业者之间的 PVP 更加有看点，特别是荣誉职业者与阴府、大汉职业者的团队战，看得人是热血沸腾。在荣誉队伍的联合围剿下，大汉的主力小队都已被淘汰出局，只剩下一些配置残缺的队伍在苟延残喘。对于他们而言，大试炼已经提前结束了。剩下的孔雀王朝、安南等国的小队则是收敛起了锋芒，开始东躲西藏了起来。目前，荣誉参与者在大试炼中唯一的对手，就是阴府那群来无影去无踪的忍者们了。比去阁，他们极其擅长游击袭扰，专挑队伍休整或战斗时从凑后突袭。有不少强大的荣誉队伍都是在围攻 BOSS 时被忍者骚扰，导致整个队伍阵型大乱，而后被 BOSS 团灭。其中就有上一届的大试炼第3甲王德彪所带领的北燕学府主力队，他们在攻略第8阶段任务时遭到了尾随的阴府忍者偷袭，在后排治疗被瞬秒后，2个前排战士也被 BOSS 击杀，10人队瞬间减员了3人。为了避免团灭，王德彪不得不放弃了第8阶段任务。对此，荣誉的观众们都感到唏嘘不已。奶奶的，阴府忍者太猥琐了，防不胜防啊！兵不厌诈，这个职业的特性就是如此，兼顾斥候和刺客2者的能力 ，PVP 十分强势。关键是忍者有多种流派，治疗忍者、近战忍者、远程忍者，不需要战士、祭祀等职业的配合。这样的队伍机动能力贼强，就算有他们的坐标也抓不到啊！哎，要这么被他们骚扰消耗下去，我们可就危险了。
希望龙域的队伍能团结起来，全图围剿他们。网友们纷纷发表着自己的看法，同时也关注到了东海与江南两大学府的动向。他们已经在枯豪山脉某处集结，足有上百人之多，似乎是有大动作。见此，不少人好奇问道：“这是要集合在一起对抗阴府忍者了吗？”一位有经验网友否认道：“不对，要防御忍者偷袭，根本不需要集结这么多人。他们会师在一起，要么是想协同做第8阶段任务，要么准备是开始内战。鉴于第8阶段任务大概率相互冲突，我觉得更有可能是后者。后者？内战？”看到这条弹幕，大家都觉得不可理解，但仔细想想，又的确如此。往届大试炼时，东海、江南、北燕3座学府都会联合起来，在清理掉其他队伍后，再展开最后决战，包揽大试炼前3甲。只是不知道为何，今年北燕学府没有与他们联盟。现在国战都没结束，怎么就开始对付起自己人了？是啊，不怕阴府忍者背后捅刀子吗？看到两大学府准备开始内战，网友们都有些不满了。有的人拿起键盘就开喷，有的人则是保持了理智。大试炼本就是大逃杀机制，如果能取得较高的排名，神域意志给予的奖励甚至能改变一个职业者的命运。在这样的规则面前，参与者考虑问题必定是先从自身利益出发，至于什么家国情怀，自然是放在第2位。而在这时，一个红色的弹幕却飘了出来：“我是这次大试炼的参与者之一，北燕学府的学生现在已经被淘汰出局了。我知道内幕，东海和江南之所以集结在一起，是要围剿张川。”该条弹幕一经发出，立刻引发了巨大的关注。围剿张川？为什么啊？围剿他需要这么多人一起上？太夸张了吧？话说张三爷是招谁惹谁了？引起公愤了吗？面对问题，那个被淘汰的参与者解释道：“为什么围剿张川？你们看看任务进度排行榜就知道了，他是今年最有希望夺魁的人，没有之一。”看到这，大家纷纷查看起排行榜，一时间五湖四海的网友同时倒吸了口凉气。任务榜第1，他已经做完了第8阶段任务，卧槽牛逼啊！永远低神，他收获榜也是第1。我知道联军为什么要剿灭他了，这是馋他收获的物品吧？靠，人心险恶呀！这有啥险恶的？世道本该如此。我是参与者的话，也会想办法偷掉他，这也是大试炼的规则啊！看到此处，网友们在担心张川的同时，也是兴奋了起来。东海和江南两个学府的实力不弱，张川危险了。我赌1万，张川撑不到今天晚上，他的坐标已经暴露了。那你这1万块肯定要无了。张川和叶卡捷琳都会飞啊，就他们会飞？没看到东海学府中也有人会飞吗？其中还有一个能御剑飞行的剑仙职业。那一定是苏晨星了，不过他是联合学府的学生，不知道怎么和东海的人混在一起了。听说剑仙是龙域最强的隐藏职业，有远程，能空战，近战也强，张川难喽。不光是苏晨星，江南的楚玲珑也是猛的一匹。这肥婆25级的时候就能一棒子锤死30级的首领级魔物，现在2转了，估计更恐怖了。妈耶，这么豪华的阵容来对付一个人，至于吗？网友们议论纷纷，对于张川的结局都不太看好。在坐标暴露的情况下，被上百人围剿，只要是正常人都想不出要怎么活下去。甚至连某些大佬看了都是连连摇头。院上会议室内，3位院长正一起看着大试炼的直播。当看到张川被上百龙域职业者围攻时，魔法学院的院长朴智贤不禁暴怒起身，对燕修吼道：“西巴，你们龙域人怎么回事？怎么可以欺负自己人？这不很正常吗？”燕修瞪了朴智贤一眼。张川过了第8阶段任务，鬼知道身上有多少好东西。换作是你的话，你能不去猎杀他？一旁的板崎良也是长叹了口气，他的杀戮值是在完成第8阶段任务时超标的，看来是经历了一场 PVP， 而且貌似只击杀对方1人，没有继续追击。这证明是险胜，我估计他现在的状态也不会很好。那怎么办嘛？这太不公平了！朴智贤愤愤道。燕修耸了耸肩，无奈道：“能怎么办？准备开席吧。除非是8圣灵险胜，否则他真撑不过今晚。”此刻，3位院长都是面色凝重。张川是他们3人的徒弟，要是能在大试炼中取得好成绩，自然是给他们的脸上贴金。可看目前的状况，别说取得成绩了，就连收获的物品能不能保住，都是个大问题。枯豪山脉某处，东海、江南以及联合学府的小部分人已经完成了最后的休整，开始向张川合围而去。望着浩浩荡荡的大军，柳传义心中不禁涌起了一股统帅千军万马的豪迈之感。这时，楚玲珑从一旁走了过来，说道：“柳少，你可别忘了，张川的东西咱们要55分账啊。”这个好说。柳传义点了点头，不置可否。张川爆出的物品55分账是早就说好了的。楚玲珑这时候提醒自己，是因为担心拿不到自己的那份。如他所想，柳传义的确不想给他那么多。在会师之前，江南学府的一直在和大汉职业者交火，有不少队伍都被提前被淘汰了。若非如此，围剿张川的人还会更多。现在整个联军里，大部分人都是东海学府的，江南学府的人只占了1/3，而联合学府那帮人则更少。55是不可能55的，73分还差不多。只是现在还不能撕破脸，等晚点再说吧。至于联合学府的人，则完全不用考虑分配。除了苏晨星4人以外，他们的都是来自孔雀王朝、安南等国的职业者参与围剿，只是单纯的看张川不爽罢了。奇怪的是，之前还有一批阴府的职业者，但他们却在收到织田信奈的消息后就脱队了，这行为看上去极其古怪。不知道这个织田信奈在耍什么花招？柳传义暗自想到，心中莫名涌起了一股不安。不过这股不安很快就被平复了下去。张川已经过了第8阶段任务，更是从头到尾都霸占着收获榜第1。他的身上必定有1件或多件极品，也许是装备，也许是道具。
总之，只要将其拿下，这场大试炼就算是没有夺魁，也不算亏。想到这，柳传义又瞟了一眼张川的坐标，发现他竟然一直没有移动，看来是受伤了。柳传义嘴角浮现出了一抹笑意，在明知坐标暴露的情况下，还不赶紧转移位置，这说明他根本转移不了。见此，柳传义不禁有些后悔心师，动重了。如果张川受了短期内无法恢复的重伤，那自己完全可以带领小队前去解决，那也就没有后续的分配问题了。不过也无所谓了，放眼现在，东海学府在大试炼中实力应该是最强的。他要说一，还有人敢说二吗？再说了，指挥一次大规模行动也能为自己加不少分，这会大大提高自己在东海城中的威望。这一次，他要全程直播，让所有人看看东海柳家的实力。枯豪山脉无尽战阵中，张川正盘坐在地，皱眉看着自己在地上画出的布防图。叶卡捷琳已经在山隘中布置了28个寒冰陷阱，每个陷阱的杀伤半径都有20米左右，加上寒冰风暴的天赋，还能增加到30米。虽说覆盖不了整条山隘，但在关键位置集中引爆，也足够联军喝一壶了。而自己也准备在山体中布置120台神机弩，可才放下几台神机弩，就发现问题了。这也是他之前没有想到的，那就是黄铜色泽的神机弩能够反光。就算是枯豪山脉只有阴天，但神机弩上也能泛出反光，在光秃秃的山体之间，看上去极其显眼。这个问题不解决，还真是大麻烦。毕竟对方也有空中力量，他们看到这些神机弩后，只要人不傻，都能明白是怎么回事。叶卡捷琳虽有寒风雾气这个隐匿身形的技能，但范围太小了，不可能覆盖所有神机弩。这可怎么办呢？难道要给每台神机弩做一点装饰？那工作量也太大了。而且这山体光溜溜的，也没有树叶和草。正当张川苦思冥想之际，叶卡捷琳却是凑了过来。他刚刚释放了大量寒冰陷阱，魔力透支，使其面色有些发白。本是想冥想回魔的，但看张川愁眉不展，又开始紧张了起来，对他问道：“怎么了？是有什么问题吗？”张川说道：“我的神机弩太显眼了，很容易被人发现。”听到这话，叶卡捷琳点了点头：“的确，我刚才就想到了，如果是我看到这个东西，也会起疑心的。这个战术不完美。”张川叹了口气，说道：“不行的话，我们直接传送走。”在获得第8阶段任务的时效 buff 车马联动后，张川和叶卡捷琳之间便能相互分享一个技能。张川自然是将保命技能传送分享了出去，这样叶卡捷琳就能和自己一样传送至之前采集猩红奈恩根的无名山谷了，那里有事先放置好的传送浮标，队友也是可以使用的。而叶卡捷琳该分享什么技能给自己，张川还没有想好。他的技能大多都是寒冰系的魔法，自己又没有寒冰风暴的天赋，打不出他那样的范围性杀伤效果，拿了意义也不大。目前比较看好的只有寒冰陷阱了，这样还能增加1倍的地雷，但也只是增加一些伤害，从战术上看没有质的变化。就在这时，叶卡捷琳突然说道：“要不你试试这个魔法？”说着，他便在张川眼前展示出一个魔法的信息：B 级传承技能折光幻象，为技能施加折光术，令其变为透明。此技能无冷却，但需要额外消耗200魔力。看到技能信息后，张川双目一亮，令技能变得透明。那叶卡捷琳打出的冰毛岂不是看不见了？这技能有点牛逼啊，怎么没见你用过？张川问道。叶卡捷琳耸了耸肩道：“说是透明，但还是能看到一点的，实用性其实不高，而且太耗魔力了。”说罢，他挥动法杖，召唤出了一道冰墙，同时开启了折光幻象效果。只见原本冰蓝色的冰墙瞬间变为了透明，但肉眼还能看到隐隐约约的轮廓。透明是透明了，但还是能看到，除非离得很远。张川点了点头，发现这技能的确有点鸡肋。这种程度的透明，对于感知力强于普通人的职业者来说，基本就是摆设。不过，要是也能够施加在神机弩上，倒是能解决当下的问题。但是，放置神机弩它不算是魔法呀，能生效吗？在神域世界，技能也有种类之分，比如战士、斥候，此刻的技能都属于战技；法师的技能属于魔法；巫医的技能属于巫术或秘法；祭祀等与8圣灵联系紧密的职业，统称为神术。而布置神机弩其实是属于创造布置类，本质上其实是属于物品，很多技能效果是吃不到的。叶卡捷琳似乎看出了张川的担忧，说道：“你的虽然神机弩属于物品，但应该是可以触发折光幻象的。”说着，他手掌摊开，手心中立刻蓝光一闪，出现了一颗圆形宝石。这是魔法结晶，可以镶嵌在许多物品之上，为其提供临时的魔力驱动，诸如机械师的机关炮塔、魔能法术的魔导炮塔之类。是法师为数不多的创造布置类技能，和神机弩一样，都是属于物品。在凝聚魔法结晶时，叶卡捷琳也施加了折光幻象，那颗蓝色的魔法结晶瞬间变为了透明状态，只能看到其隐约的轮廓。叶卡捷琳说道：“既然魔法结晶也能被施加折光幻象，神机弩大概率也可以，我们可以试试，否则你这个问题很难解决。”张川微微皱眉，沉思了起来。分享技能的时效 buff 也是有 CD 的，一旦分享，只能在24小时后更换，这可不算试试。但现在的确也没有更好的方法，而且时间也不多了。想到这，张川点了点头，就用这个吧，不行的话再说。叶卡捷琳分享了折光幻象给你，是否接受？接受。张川默念道，随后在地上放置出了一台神机弩，并同时施加折光幻象。咔咔咔，枪！一阵击扩音响起后，神机弩快速展开，黄铜的颜色金灿灿的，十分显眼。可不到1秒，它便隐于无形，只有站在近处才能看到隐隐轮廓。成功了！张川和叶卡捷琳皆是惊喜出声，忍不住相互击了个掌。如果神机弩能被折光幻象隐藏，那么他射出的弩、箭矢也可以，这可帮了大忙了。随后，
张川立刻布置起神机弩。虽然施加折光幻象需要多付出200%的魔力，但在影子复制的时效 buff 下，放置一台神机弩时可以再复制一台，实际上所用的魔力并没有翻倍。以他目前的魔力上限，布置60台神机弩还不是轻轻松松。很快，120台神机弩便被布置在山体各处。在幻想折光的作用下，只要不是细心观察，根本发现不了。如果距离够远，就算是细看也很难察觉。至此，张川反包围阻击战的部署算是齐备了，剩下的就是守株待兔，等联军落入这道天罗地网。打开神域界面的地图，张川看到有不少红点正朝这边靠近，这些人想必就是联军了，因为杀戮值超标也暴露了坐标。这其中还有10余个红点已经到达了无尽战争附近，距离不足3公里。这群人可能是有飞行能力的先头部队。张川暗暗想到，思索着要不要主动出击，先把这群拥有飞行能力的解决。毕竟自己的计划再完美，也不可能一次性消灭所有联军。他和叶卡捷琳还有任务要做，如果不消灭他们的空中力量，自己无论是走到哪都会被紧紧咬着。想到这，张川召唤出了狼牙匕首，对叶卡捷琳说道：“你尽快回复一下魔力，等下若是有人过来，你第一时间用冰毛术吸引他们。”说罢，他便跳上了战鹰奥尔良，宛如一根利剑朝天空刺了出去。没过多久，便引入了云层之中。好的，叶卡捷琳点了点头，也不打算靠冥想回复魔力了，直接掏出了2瓶特制魔法药剂服下，魔力瞬间回满。在参与大试炼之前，他是极其讨厌战斗的。作为队伍核心的他，总是要一边战斗一边担当指挥的角色。可和张川在一起战斗就轻松多了，要求不高，自己只要听话就行。高空之上，苏晨星正御剑疾驰，他的乾隆小队已经被拆分开来，除了已经被淘汰的全智勋，剩下的3人都归于柳传义统一指挥。虽然团队的建制还在，但加入联军后，他也不能再指挥自己的队伍了。此时的他正带领由12人组成的空中小队朝无尽战阵杀去。这个空中小队的人与苏晨星一样，都因拥有飞行能力而从各队中抽调出来的。不过他们大部分人只是拥有飞行类的坐骑，只有苏晨星与另外一名江南大学女生是自带飞行技能。这位女生名叫南宫晓，是江南城中最大氏族的千金小姐，其职业也是龙域为数不多的隐藏职业——书生。书生可持笔杀人，言出法随。以笔墨书写踏空2字后，便有墨迹萦绕周身，行走于空中。女生面目清秀，却是儒生装扮，但也不难看出是个绝顶美女。逆风而行时，其宽大的儒袍因紧贴在身上，勾勒出了前胸曼妙的曲线。苏晨星与其并排飞行时，总忍不住下意识地朝他胸前瞟去。背负双手踏空而行的南宫晓，在感受到那无礼的目光后，并没有太多的表情，只是淡淡道：“苏公子，传闻剑仙都是剑心澄澈之人，怎会不知非礼勿视之理？”被点破心思，苏晨星不禁有些心虚，但还是面不改色道：“所谓窈窕淑女，君子好逑。剑仙亦是君子，为何不能远观清廉？谬论诡辩，真是油嘴滑舌的轻薄之辈。”南宫晓摇了摇头，眼中闪过了一丝厌恶，说道：“我劝苏公子还是将心思放在任务身上吧。张川的坐标一直在无尽战争中未动，恐有蹊跷。”南宫晓所说的，苏晨星也想过，他对张川还是有一定了解的。此人的治疗术在天赋的加强下极其强大，虽不说白骨生肉，但只要肢体和器官还在，大部分的伤势都能修复。然而他迟迟在无尽战阵中不移动，据柳传义推论，这只有2种可能：第一，他在战斗中肢体残缺了，根本移动不了；第二，他是在等联军决战。但是这2种情况都不符合逻辑。如果是肢体残缺到无法移动，那最好的方式就是自裁，直接自我淘汰，这样还能保留在大试炼中获得物品。若是被其他参与者击杀，则会爆出这次试炼所获得的物品，那可就得不偿失了。至于第2种，张川在等待联军与联军决战，这就更不可能了。别说张川和叶卡捷琳都只有30多级，他们就算是有50级，也难以面对100人围攻。当然，他们也可能在无尽战阵中布置了陷阱。可一个散人，一个寒冰法师，又能布置多少个陷阱？张川曾在入学大比中布置出了60台神机弩，这倒是令人记忆犹新。但神机弩的伤害太低了，对付哥布林还行，对付30级以上的职业者，那跟射水枪没有区别。叶卡捷琳倒是也能布置寒霜陷阱，但上限仅有10个而已。面对100人战团，这怕是杯水车薪吧？这些事情柳传义早就分析过了，能做到指挥100人战团，他也不是傻子。综上来看，2种可能性中最符合逻辑的还是张川受了重伤，但却有不退出大试炼的理由。也许他是有恢复重伤或在重伤状态下离开无尽战阵的方法，只是需要一定的时间，比如在等某一项技能的 CD。正想到这，南宫晓也开口说道：“张川这人实力强横，且诡谲无常，不可掉以轻心。我担心他根本就没有受伤，而是在等着收购我们这支先头小队。”这怎么说？苏晨星眉头一皱，问道。南宫晓说道：“张川这人我也了解一些，是典型的闯狼穴、摸狼崽的亡命之徒。说不定他也料到了联军会派人数不多飞行小队来查探，因此想要截杀我们这帮有飞行能力的人，顺便再收一波战利品。”听到南宫晓的话，苏晨星暗自点头。他所说的并非没有可能，但听到南宫晓如此夸赞张川，苏晨星却是有些不满了。剑仙可是空战能力最强的职业之一，论空战，在何职业里，剑仙都难有敌手。而张川只是有飞行坐骑，空战能力基本为零。别说他可能已经受伤，就是满状态来，自己也不怕。无论他五指散人的技能微操有多强，在空中又能发挥多少，自己6柄飞剑齐出，专治各种花里胡哨，只要不落地，张川不可能是自己的对手。此时的苏晨星甚至不希望张川如柳传义说的那般，是受了重伤才不移动。
他倒是想和满状态的张川来一场空中较量，好在书生南宫晓面前好好表现一番。毕竟剑仙配书生多是一段佳话啊。竹林匆匆，琴音渺渺，书生吟诗，剑仙舞剑，好一对神仙眷侣啊！正当苏晨星浮想联翩之时，身旁突然响起一连串的爆炸声，只见一道道金色的烈焰在空中绽放，仿佛在空中燃烧起了一片金色的火海。仅是这么一愣神的功夫，便有4个骑乘飞空御兽的职业者炸得飞出了老远，随后冒着金色的尾焰朝地面坠落而去。快散开！苏晨星作为飞行小队的队长，立刻下令。同时，他抬眼凝望向了空中，只见黑点正在灰色的云层中若隐若现。是张川！苏晨星咬牙切齿道：“还真让南宫晓给料中了。张川根本没有受伤，而是在这等着，想要阻击自己这一队飞行小队。尼玛，这人胆子真是够肥啊！都被百人战团全图追杀了，还有心思火中取炭。只是刚才的技能到底是什么？为什么这金色烈焰能直接在自己附近爆炸？要知道，飞行小队隔着张川可是有200-300米远，除去有飞行弹道的魔法，直接生效的魔法不可能达到如此远的生效距离。正当苏晨星不解时，南宫晓突然踏着墨迹飞到他的身前。只见他手持毛笔，潇洒挥舞，在面前凭空写出了一个黑色盾字，字体厚重沉稳，笔锋俊朗。下一秒，一团金色烈焰便在这大大的盾字之上轰然绽放。这是怎么回事？这一幕看得苏晨星是瞠目结舌。那个盾字明显就是书生的防御型技能，若非是南宫晓及时出现，那这团金色烈焰肯定就是在自己身上绽放了。难道张川真的能隔着这么远的距离释放直接生效的魔法吗？这般的魔力掌控也太夸张了吧！正想到这，身前的南宫晓却是开口斥道：“愚钝，你看还不懂吗？”张川用了折光幻象，让魔法变得透明了。折光幻象，苏晨星恍然大悟。折光幻象这技能他自然是清楚。说实话，对于职业者来说是比较鸡肋的。虽然能够一定程度上隐藏技能的显示，比如飞行的火球、冰锥等等，但只要细心感受，是不难发现的。竟然被这种鸡肋技能给偷袭了，要怪只能怪自己这伙人还是大意了。而且自己还被南宫晓鄙视的喷了一句愚钝。想到这，苏晨星不禁怒火中烧了起来，下意识地将这笔账算在了张川的头上。就在这时，又一个骑乘角鹰兽的女弓箭手发出了惨叫，随后便从契约兽身上跌落了下去。苏晨星侧目看去，只见女弓箭手的身上正插着3支箭矢。见到此景，苏晨星不禁全身一哆嗦。此时，闪烁着雷光的战鹰从灰色的云层中急速俯冲而下，而战鹰的背上还站着一个张弓瞄准的男子。这一刻，苏晨星竟然有了一种感觉，张川是猎人，而自己这帮人是猎物。但这种感觉很快就被平复了下去。为了在南宫晓面前找回面子，他必须亲手击败张川。好你个张川，还真敢主动出击！那好，就由我来告诉你什么叫做空战。想到这，苏晨星剑指一掐，6柄不同光泽的飞剑立刻凭空出现在其身后，而第7把飞剑自是在他的脚下。去！苏晨星指向空中的黑点，6柄飞剑当即沿着给子的轨迹飞出，朝空中的目标疾驰而去。比去阁空中，张川正驾驭战鹰疾驰，心中暗自欣喜。刚才的一轮偷袭，竟一下子干掉了5个人，比效果自己预想的还要好。一方面是因为折光幻象隐匿的飞行的火球，另一方面则是因为这些人并没有空战能力。的确，一般人骑乘在飞空坐骑上，连站立都很难做到，更别说在第一时间施展防御或闪避技能了。这些人也仅仅是会飞而已。和张川这种经过了刻意训练的人可不一样，在峨眉山脉的1个半月时间里，他已经从林剑霜那里掌握了空战的基本要领，甚至还能和他在空中斗上几个回合。面对这群人，就如同是猛禽面对麻雀。笑！一道破空升起，张川再次急速俯冲，瞬间便凌空杀到了一名骑乘施救、长相甜美的女性职业者上方。那女孩顿时面色惨白，在这高空之上，她可没有能力释放任何技能。只见她当即催动胯下施救，想来个急转弯甩掉张川。然而张川要杀她，并不需要靠得太近。引流分身技能开启，张川化为一道影子向前突进10米，随后再是一段踏空步冲刺，又再次冲出5米。紧接着手中匕首寒芒一闪，噗呲，一颗大好的头颅飞起。由于速度过快，其喷发出的血液竟被匕首牵出了一条细细的红线。不过血液与尸体很快便化成了白光消失，仿佛刚才什么都没有发生么一样。但事实却是，在这短短不到半秒的时间，联军的飞行小队再损1人。引流回身击杀目标后，张川立刻施展第2段技能，与留在战鹰之上的影子交换了身位，又回到了战鹰背上。这一通操作直接给这群飞空小队看呆了。脱离坐骑后突进，完成击杀后又回到坐骑身上，这是耍杂技呢。不光是对手，就连张川也被自己帅到了。我真是太帅了！把玩着手中的匕首，张川对自己的表现十分满意。而更让他惊喜的，则是在他击杀这些麻雀的同时，神域意志的提示也不断在耳畔响起。恭喜，你淘汰了参与者张赫，获得了蓝品装备鼎力护腕力量。恭喜，你淘汰了参与者流传，获得了蓝品装备纳灵戒指回魔。恭喜，你淘汰了参与者夏文，获得了稀有材料僵尸王的异化脚趾。对啊，大试炼里 PVP 是能爆出对方物品的。我去，竟然还有稀有材料！僵尸王的异化脚趾，这东西连我都没有打到啊！听到提示后的张川嘴都笑歪了。在此之前，他只在大试炼中经历过3场 PVP 战斗。第一次是一支大汉的小队，
那还是进入大试炼之初，大家一个任务都没做，杀戮值也为0，自然是爆不出任何装备。第二次是围攻叶卡捷琳的忍者小队，这群忍者的任务就是截杀叶卡捷琳，大试炼中的任务也是一个没做，击杀他们后也没有任何的奖励。第三次则是全智勋，淘汰这家伙时倒是有爆出一些材料，这应该是他在大试炼中所得，不过都是些垃圾货，张川拿到时也没有放在心上，因此对于 PVP 爆物品这件事他并没有多深的印象。然而现在可就不一样了，大试炼已经进入了后期，能存活到现在的人最低都完成了第4阶段的任务，像东海学府这样有组织的战团更是在相互帮助下将任务推进到了第5至第6，实力强一点的队伍更是拿下了第7阶段。就比如僵尸王的异化脚趾这个稀有材料，只有在首领级魔物僵尸王身上才能爆出来，而这头魔物张川也遇到过，他正是自己第7阶段任务中的关底 BOSS， 这证明自己刚刚斩杀的那个女孩已经完成第7阶段任务，进度仅次于自己和叶卡捷琳，爽啊！ PVP 太有意思了，张川暗自心道。此时的他满眼都是贪婪之色，联军的这支飞行小队在他眼里就是一件件的装备和材料，一个都不要放过。张川想到正欲朝另一个骑乘双翼飞蛇的职业者突袭，而在这时自己身后却传来了尖锐的破空之声，枪！张川下意识回身格挡，只觉握着匕首的手臂猛地一麻，这什么攻击？感受到这一击的力道，张川不禁暗自心惊，他还以为这群飞鸟全都没有空战能力，没想到还有人能打出如此有力的攻击。是谁？张川想抬头寻找袭击者，却是又听到了几道破空之音传来，定神望去，那竟是五柄拖着各色灵光的飞剑。剑仙！张川猛然想到，剑仙这个职业极其少见，能使用飞剑的在他的印象里只有一个人，那就是联合学府的苏晨星。魔能膨胀，飞剑来袭极快，张川也不可能用匕首同时格挡5道攻击，只能引爆了身上的魔能护盾，将这5柄飞剑暂时弹开。砰砰砰，飞剑当即被爆发的魔能掀开，散落了出去。但很快，这些具有灵性的飞剑便稳住了剑身，又再一次朝张川齐射而来。这有点棘手啊！张川深吸了一口气，开启了魔能装填，顿时3颗法球凭空出现，萦绕周身。其中一颗蓝色法球光芒骤起，又为张川施加了一层魔能护盾。魔能护盾的 CD 虽短，但也不是没有，因此张川通常都会用魔法装填提前装在一个魔能护盾，以备不时之需。魔能膨胀，魔能护盾生效后，张川立刻将其引爆，再一次将袭来的飞剑摊开，随后便驾驭战鹰急速飞驰了出去。等到距离拉开后，他才回过头来观察，只见后方正紧紧跟着一道白色的身影，他正御剑而行，犹如谪仙。果然是苏晨星。看到那一袭一尘不染的白衣，张川就确定此人的身份了。刚才偷袭时隔着太远，还真没有第一时间认出来。剑仙天生有飞行技能，又能控制飞剑远程杀敌，论空战的话，我绝对不会是他的对手。奥尔良速度虽快，但还是不够灵活，要躲过四面八方袭来的飞剑也太难为他了。张川一边驾驭战鹰风正苏晨星，一边暗自分析，此时的他已经没有心思再去收割其他飞鸟。他的空战能力强，但剑仙更强，此时最好的方式就是尽快落地。以叶卡捷琳和自己的魔法火力，陆对空倒是没什么压力。想到这，他便立刻驾驭战鹰回旋，朝地面俯冲而下。可就在这时，他的眼前又突然出现了一道墨迹，瞬间，这道墨迹犹如游龙一般，在张川的身前飞速舞成2个大字：困兽。叮！随着一声好似风铃般的空灵之音响起，浮在空中困兽2字闪烁起了金光。张川只觉得飞行的阻力骤然增大，好似周围的空气都粘稠了起来。突然，一股反方向斥力袭来，朝下方俯冲的张川竟被凭空弹起，就像是撞在了一道极富弹力的大网上。这是书生的困兽阵。张川心中骇然无比，言出法随，是为书生，乃龙域国宝级隐藏职业，2个隐藏职业连体打我，去了，少爷我不想玩了。张川心中暗骂，但身体却很诚实。只见他立刻在空中调整好身形，以一段踏空步回到了战鹰身上，随后开始盘旋了起来。对于书生这个职业，张川还是有一点了解的。这是个辅助类职业，但同时也有着不俗的伤害和机动能力，甚至能靠笔墨具现出山河，改变地形，或是画出幻兽协助战斗，是龙域国宝级的职业，地位甚至在墨匣之上。而在众多职业评测机构眼中，书生各方面能力最为平均的辅助职业，有硬控，有伤害，有恢复，甚至还能召唤幻兽担当前排抗伤。而因自带飞行能力，其能力测评分数甚至一度超越了同样全面的阴阳师。面对这样的对手，张川不禁暗暗叫苦。刚送走了一个阴阳师，现在又来了剑仙和书生，老天到底是多么关爱我啊！就在张川叫苦的同时，外界则是一片沸腾。他们终于在苏晨星的第一视角中看到了心心念念的川神了，而且一上来还是对战龙域的2大隐藏职业剑仙和书生，这真是开幕雷击，连前方高能的提示都没有。来了，瓜子饮料准备好，看三爷秀操作了。你来晚了一步，刚刚三爷已经秀过了，瞬杀6名职业者，而且还是空中杂耍。感谢苏晨星让我看到了川神，先粉一波。哎，不对啊，苏晨星不是联合学府的人吗？怎么对付起自己的校友了？他们俩的梁子在学府就结下了，你不知道？由于张川的出现，苏晨星的直播间人数顿时从10万人飙升到了300万，而且还在迅速增长。各大媒体也在第一时间蹭起了热度，将苏晨星的直播间推送上了首页。随着越来越多人的涌入，直播间内也出现不少外国友人。
他们在看到苏晨星后都不禁惊叹起来。这就是荣誉的剑仙吗？真是帅啊！白衣飘飘，就像是来自天堂的使者一样。这剑仙装扮源自于我们，荣誉真的是什么都超啊！对，上帝都是你们的人。不得不说，苏晨星的相貌的确不输于张川。一袭白衣，剑指一掐，六柄飞剑萦绕周身，显得是超凡脱俗。反看张川这边，则是一袭黑色侠客服，上面也有了不少磨损与血污，看上去就像是在尸山血海里爬出来的一样。两者对比之下，大家都有了张川是反派，而苏晨星是正派的错觉。叽叽喳喳的讨论之下，也有不少人分析起了当前的战局。张川面对的可不只是剑仙，更有一位书生，这可是集控制、伤害、辅助于一身的职业。苏晨星有了书生的辅助，战斗力直接翻番。就在刚刚，书生已经施展了技能困兽，此举就是想将张川困在空中无法落地，从而发挥出剑仙的空战优势。这书生是会动脑子的辅助，不简单啊！你不认识他？南宫家的千金，南宫晓啊！南宫晓我知道，但还真不知道长相，还真如传闻所说是个美女。也难怪，南宫家的行事风格很低调，和东海柳家不同。你看南宫晓连英雄模式都没开，哎，碰到剑仙和书生，我三爷这回是难了，铁定是要淘汰在这里，虽败犹荣吧。几个网友分析讨论着，都觉得张川的情况不容乐观。南宫晓所施展的困兽是一种软性的控制技能，被困者只能在一定范围内移动，想要出去的话，只有两种方式：一是击杀施术者，但书生与剑仙一样，都有着不俗的空战能力，在这两者的合力之下，击杀其中之一，这显然不太容易。第二种方式，则是自身的属性高于对方2倍以上，便能凭借霸体技能强行冲出去。但在同等级状态下，大家属性相差最多50%至60%，而南宫晓的等级比张川高，装备也不会比张川差。张川的属性或许有些超标，但要高于对方2倍以上，那也不太可能。就算是属性达到要求，但要在空中发起冲锋，相信也没几人能做到吧。外界议论纷纷，却丝毫影响不到张川这里。调整好身形后，他立刻召唤出了5月重剑，随后心中默念道：一念成魔，一念通神。轰！一阵磅礴的力量从其体内涌出，化作了道道蓝紫色流光。张川发色，眼眸当即变为了与流光一般的蓝紫色，两边额头上亦是伸出了尖锐的犄角，犹如异域魔族。这正是阴魂技神魔烈焰的模型态。神魔烈焰模型态下，张川能在蓄力时移动或获得霸体状态，并且下一次攻击将以极快的速度连续斩击5次。且不说这个技能的伤害有多高，单是这个霸体状态就能让他免疫大部分的控制技能。开启技能后，张川继续驾驭战鹰俯冲，朝空气墙冲了过去。结果与刚才一样，在进入空气墙范围的一瞬，奥尔良的飞行速度骤减，下一秒就要被强大的斥力再次摊开。而这一次，张川却是从奥尔良身上跳了出去，在施展踏空步的同时开始蓄力。在举剑蓄力的那一秒，张川的身上骤然绽放起了紫色的光晕，触发了霸体状态。此刻，那犹如弹力大网的空气墙就如同不存在一般，更笨无法限制获得霸体的张川，他竟然冲出去了。见到张川突破了自己的困兽阵，南宫晓不禁瞪大了双眸，满脸的不可思议。想要靠霸体突破这个阵法，总属性必须是自己2倍以上。而对于张川，南宫晓也了解一些，除了拥有高超的战斗质感以外，他的属性也比同等级职业者高出了不少。升级之外，增加属性的渠道还有不少，比如装备的属性加持、技能的属性增幅，还有服用各类天材地宝或极品药剂累积等等。张川的属性超标这一点虽有蹊跷，但也并不是什么不合理的事情。不过他才33级，而南宫晓却是39级。身为世家之后，身上的装备不敢说是同级别中最极品的，但也超过90%以上的职业者了。而且自己身上还有书生技能的增幅 buff， 再怎么计算，他的属性也不会比张川差这么多。然而事实却摆在眼前，张川已经借着技能的霸体冲破了自己的阵法。对此，南宫晓想到的唯一解释只能是血脉之力了。他的眼眸的确变为了蓝紫色，好像发色也变了。这是什么血脉？怎么从来没见过？南宫晓一边想着，一边挥舞毛笔，挥洒出的大片墨迹当即汇聚在了一起。好！随着一声虎啸响起，一头好似国画中跑出的老虎在空中逐渐凝实，且体积越来越大，很快便膨胀到了重卡般大小。驱虎吞狼图，下山虎！南宫晓厉声喝道。墨虎当即朝下方的张川猛扑而去。这便是书生职业的召唤能力，能凝实墨迹，画出各色幻兽。驱虎吞狼图便是其中的一个召唤类技能。此技能为 B 级，拥有2段施法。第一段名下山虎，可召唤一头墨虎攻击敌人，其每次的攻击都能够吞噬对方 5% 的属性，若是直接扑杀，则会一次性获得对方 40% 的属性，只用来强化自身。总共可吞噬的属性上限为200点，也就是说，只要墨虎不断的攻击或造成击杀，就能持续的累积自身属性，增强战力。然而，这个技能的强大还是要看第二段。驱虎吞狼图的第二段施法名为上山虎，即令召唤出的墨虎回归，附身在自己或是友军身上，而被附身的人将会在1分钟内获得墨虎吞噬而来的属性，削弱或击杀敌人，强化自身或友军。这就是驱虎吞狼图的技能机制。在 B 级辅助类技能里，这算是天花板级别了，毕竟最高可以吞噬200点属性啊。要知道，一个30级的职业者在没有任何加持的情况下，其基础属性也不过就是210点。若是换算成装备，那就是一整套中等品质的蓝色套装。
在3转之前，能施加幅度如此之大的属性加成，只有血脉之力能够做到。吼！巨大的墨虎咆哮着猛扑而下，朝着下坠的张川便是挥出了一爪。踏空步有后摇，他不可能躲开这一击。协助柳传义围攻张川一人，实在非君子之举。蓝弓小剑墨虎扑向下坠的张川，不禁秀眉微蹙。在龙域的隐藏职业里，有不少职业都讲究心境，例如剑仙的剑心澄澈，自由自在；书生的浩然正气，无愧天地；道士的万法自然，顺应天地。这是一个十分玄妙的维度。神域意志也没有用数据来局限，如果不坚持原则，造成心境不稳，便会影响到后续的3转任务。这也是南宫晓一直不看好苏晨星的原因。此人虽是剑仙，却满脑子的贪嗔痴欲，这样的心境在剑仙途径上很难走远。而在这方面，南宫晓也在摸索，生怕自己做出某些卑劣之举后影响到心境。枪！南宫晓正想着，墨虎的虎爪猛击在了重剑之上。什么？格挡住了？他的踏空步没有后摇吗？南宫晓再次瞪大的双眼。就在他惊讶的同时，神域意志的一条提示更是让他呆愣在了半空。墨虎发动攻击一次，获得目标75点属性值，5%能有75点，这什么属性？一时间，南宫晓惊愕的都忘记了呼吸。如果5%是75点属性，那张川总属性是多少？1500，这属性值已经超出自己的2倍了。这是33级职业者应该有的属性吗？一定是哪里出问题了。南宫晓暗暗摇头，除非张川身上有一整套的紫色装备，否则不可能将属性叠到这么高。可40级之前根本穿不上紫色装备啊，除非是无级别紫装，但这种东西自己还从来没有亲眼见过。而在这时，张川已经格挡开了墨虎，并用踏空步调整好了身形，双手重剑猛地朝其劈出了5道蓝紫色月牙。轰轰轰！那蓝色月牙交错飞出，在墨虎身上绽放出道道紫色的炫光，而这头由墨迹凝实而成的幻手也炫光之中烟消云散。张川开启神魔烈焰的模型态后，3段蓄力下能快速劈出5刀，且刀刀皆拥有3段蓄力的伤害，可以看作是暴击之后的伤害再翻5倍。在之前的任务里，他就曾用此招秒杀了一头50级的首领级魔物僵尸王。当时那一幕可把叶卡捷琳给吓坏了，还以为那僵尸王是弱化版本，可等到他自己对付另一头僵尸王时才知道，张川那一击的伤害能顶上自己50发冰矛，数都不止。其实对付 B 级技能幻化出来的墨虎完全用不上3段蓄力，只是刚刚以蓄力的霸体冲出了阵法之后的普通攻击也自然也就是蓄力后的效果。本来张川想将这记强化普攻留给苏晨星，然而一条神域意志的提示却引起了他的警觉。你遭到了墨虎的攻击，墨虎吞噬了你5%的总属性，墨虎的属性只得到了75点属性。对于书生的职业技能，张川也了解一点。听到神域意志的提示，张川才想起了驱虎吞狼图这个技能的机制。其幻化出的墨虎每次攻击都能吸收目标属性，增强自身或者增强施术者与施术者的队友，这还能让他活？张川当即就是一连5剑蓄力重斩虎脸。这技能要是对付别人也就罢了，攻击一次才偷5%的总属性，那能有多少？可对自己就不同了，他的属性可是别人的2、3倍。这一爪子下来就是75点，3爪子就能偷满200点了。自己本来就处于空战的劣势，再让他们增加200点属性，岂不是更难打了？不愧是书生。想到这，张川不禁望向了南宫晓。除了驱虎吞狼图以外，书生还有许多机制特殊的辅助性技能，有这个女人在，一切都会变得不确定起来。必须要先做掉这个女人，张川暗自想到。而在这时，又有6柄飞剑疾驰而来，这飞剑是真的烦，和苍蝇一样。张川嘴角一撇，心中不禁咒骂道。但是经过刚刚观察，他也发现了一个问题，飞剑虽然灵活，但每次攻击落空之后都会有个半秒到1秒的停顿时间，用于调整剑身的方向。这个攻击间隔看似很短，但比娴熟的弓箭手可要长多了。也不知道是技能本身如此，还是苏晨星的操作有问题。不过他能控制6柄飞剑以不同轨迹发动攻击，也算是一心6用了，换做一般的人还真做不到。但纵使只有半秒的攻击空档，也足够张川做很多事情了。击杀计划在心中迅速成型，张川面对疾驰而来的飞剑竟是放弃了抵抗，反而在下坠的同时对空中的苏晨星比出了一个友好手势。放弃了吗？见此，苏晨星不禁在心中冷笑。张川此举在他看来就是开摆了。的确，对方能用的技能都用上了，4段踏空步也只剩下1段，在空中面对6柄飞剑的同时袭击，还能往哪里躲？然而就在6柄飞剑即将交汇于张川胸膛之时，他的身影却突然凭空消失了。苏晨星猛地一愣，开始四处寻找起张川踪迹。而在这时，一道鹰啼声响起，只见之前被张川舍弃的战鹰竟突然向南宫婉飞了过去，紧接着一道黑色的身影凌空一闪，即将摔落在地的张川竟然又出现在了高空中，而且还恰好落在了战鹰的背上。糟了，是那招！苏晨星猛地一愣，暗道不妙。这招移形换位，他在全智勋与张川单挑时就看过了，似乎是能在一瞬间回到前几秒所在的位置。在大试炼之前，苏晨星就一直在研究张川，对于此人公开施展过的技能也有一定程度的了解。例如，张川的火球术能燃烧魔力，完成3段蓄力重斩仅需要1秒，踏空步能进行4段等等，对幻术免疫等等。而最让苏晨星警惕的，还是那诸多令人防不胜防的位移技能：闪现、引流分身、3连滑步、收割鬼步。在这之中，又属那个回溯自身状态的技能最是诡异，连具体的资料都搜索不到，只知道张川能够瞬间回到几秒前的位置，并重置身上的状态。
此前他一直在警惕着这个技能，但没想到张川会在如此极限的状态下施展，飞剑都要刺到他胸口了才释放技能，这是在玩微操作吗？这么喜欢秀？苏晨星面色紧绷，立刻挥舞剑指，想要重新调整飞剑，可却发现似乎是有些来不及了。张川已经驾驭战鹰飞到了南宫婉的附近，如果不去阻拦，这名优质辅助必定会被其一击秒杀。可在这一刻，苏晨星却有些犹豫。张川最后的唯一技能也用完了，如果自己继续控制飞剑袭击他，那完全有可能在张川攻击南宫婉时命中他。通过刚刚交手，他也摸清了张川的防御手段，无非不就是引爆身上护盾，将周围之物强行弹开。只要自己控制飞剑分批次攻击，先引诱其引爆护盾，后续的飞剑他就没办法防御了。而对于飞剑的伤害，苏晨星还是有自信的，就算一柄飞剑无法破防，还有第二、第三把飞剑，如果3把飞剑都破不了他的防，那可就丢人了。自己可是开着直播，大家都看着呢。在片刻的思考后，苏晨星还是决定先去救南宫婉，毕竟能不能击中张川还是个未知数。而南宫又是大世家，如果能在南宫婉面前留下一个好印象，混入上层阶级还不是轻轻松松。若是运气好点，得到这位美人的垂青，那更是一段佳话。就如同对飞剑的伤害一般，苏晨星对自己的颜值同样很有自信。想到这，苏晨星不再迟疑，立刻让6柄飞剑切换为了自动巡航状态，自己则踏着脚下飞剑朝张川全力奔去。咻！御剑而行，一念万里。苏晨星的飞行速度远在战鹰之上，拦截起张川来更是轻松。此刻他周身上下都泛起了青灰色的剑芒，随着剑芒的愈发强烈，他的身形已经引入了其中，好似与脚下飞剑融为了一体。咻！青灰色剑芒急刺向张川，发出阵阵尖锐的笑声，好似周遭的空气都被刺破了。然而张川却是目不斜视，继续朝南宫婉冲去，而南宫婉也是眉头紧锁，死死盯着张川的动作。通过几轮的交手，他也知道此人招式多变无常，在他面前先出手极其容易被抓住破绽，还不如持笔等待，后发制人。空中3人位置相互靠近，逐渐形成了一个等边三角形。但很明显，苏晨星接近的张川的速度更快，不用1秒，他们便会碰撞在一起。可就在这一瞬，张川的双眼突然闪烁了起来，一直凝视张川的南宫婉只觉一阵眩晕，脑中思绪竟顿时混乱了起来。不好，是幻术！南宫婉立刻闭上双眼，然而已经晚了。他眼前的事物逐渐扭曲模糊了起来，周遭的场景亦是在光怪陆离的幻象中剧烈变化。一阵恍惚后，他竟发现自己置身于了一片郁郁葱葱的竹林。竹林中微风徐徐，青烟渺渺，道道天光透过竹叶洒下，在地上洒满了花瓣般的光斑。而在此时，一道玄妙的古筝之音传来。听到这琴声，南宫婉就像是着了魔般，完全忘记了自己还在战斗中，竟不由自主地走进了竹林。走过一段不长不短的小径，南宫婉的眼前豁然开朗。只见一个身着白衣、面容俊朗的男子正盘坐于竹林之中，低头轻抚着横在双腿上的古筝，犹如林中仙神。那白衣男子仿佛是画中人一般，淡雅脱俗，摄人心弦的琴音从其指尖流出。南宫晓缓步上前，对男子喃喃问道：“你是？”听到询问，那男子缓缓抬起了头来，剑眉朗目，面如玉琢，一双清澈的眼眸好似深潭，似有粼粼波光。此人的相貌竟和张川有几分相似？不对，就是同一个人，只不过张川的脸上是满脸尘土，虽然相貌俊朗，但却像是山匪一般邋遢，而现在的白衣男子却是一尘不染，犹如隐世仙神。你是张川？南宫晓问道。白衣男子嘴角泛起了一抹笑意，没有答话，随后看向了一侧，那里不知什么时候出现多出了一方案台，长桌上铺着宣纸，摆着笔墨砚台。白衣男子淡淡说道：“琴音虽妙，但无歌作伴，女先生可否为我的琴音赋词一首？”南宫晓微微一愣，听到白衣男子称呼自己女先生时，竟有了一丝莫名的感悟。这种感悟玄之又玄，难以用言语描述，但能够确定的是，此感悟对书生这一职业途径是有帮助的。这难道是我的奇遇吗？南宫晓不禁有些激动，想要抓住这一丝的感悟。随即他走到了案台之后，拿起了笔墨，开始细心聆听起白衣男子的演奏。细听之下，南宫晓才发现这琴音极其玄妙，一会儿如高山蓝风，空谷悠悠，一会儿又似流水清响，百转千回。凭自己满腹的墨水，竟想不出恰当的语言为这琴音赋词。而在这时，低头抚琴的白衣男子却开口了：“女先生，不必跟着我的琴音走，落笔写出此时的所感所想即可。”南宫晓若有所思地点了点头，拿起毛笔，沾上墨水，便在宣纸上挥舞起来。然而，明明是白纸黑墨，毛笔落在宣纸上却没有半点痕迹。正当南宫晓感到奇怪时，他的心中却是响起了道道吟诵之声。细听之下，竟是一部部往圣之经典。这是往圣经典，我要开启隐藏技能树了。南宫晓心中大惊，不禁欣喜。若狂起来，在新纪元，各职业途径都会有自己技能树。如果是同一职业途径的人，所学到的技能都是技能树上面的可选技能。同职业者的技能组合可能会有差异，但大体相同。例如，在10个火焰法师中，必定有9个都会焚化火球，另外一个没有的，则可能是因为瞎用技能点，导致暂时无法学习焚化火球。但除了主流的技能树之外，各职业还有一个隐藏技能树。此技能树中的技能不光强大，还会根据自身天赋、血脉的特质进行调整，从而演化出适配自己的独特技能，甚至在完全掌握后，还能将其转化为传承技能，开山立派。比如鹰府第一剑客伊藤沧海，就是在剑客的隐藏技能树中领悟了令其称雄天下的海天一线，从而创立了宗门一刀流斋。
这还仅仅是主流职业的隐藏技能树，如果是书生这类的隐藏职业，隐藏技能树中的能力只怕会更强。只是隐藏技能树开启的条件无迹可寻，可能每个人的条件都不一样。比去格，甚至很多专家都在否定它的存在，认为只是高手们掩饰自身作弊的说辞。然而南宫家却知道内情，隐藏技能树是真实存在的，它也被称为觉醒技能树。在灯塔、阴府、绅士这类率先崛起的国家中，开启隐藏技能树的人可不在少数。只不过这种案例在龙域非常少见，肯站出来证实的人也不多，这也是为什么龙域大而不强的原因。南宫家之所以能成为龙域的超级世家，正是因为家族中有人开启了隐藏技能树。这个隐藏技能树的信息也被南宫家记录了下来，列为了不传之秘。该技能树名为往圣经典，开启前奏预兆便是南宫晓现在听到的吟诵之音。伴随着耳畔的吟诵，南宫晓在宣纸上奋笔疾书，宣纸上依旧没有出现任何的墨迹。然而南宫晓的所感所想都随着笔墨的挥毫写进了自己的灵魂之中。快了，来了！南宫晓心中激动万分，隐隐觉得书生的隐藏技能树就要开启。可在这时，一阵刺耳的声音响起，白衣男子的琴弦断了。随着琴音的终止，周遭的景物也开始扭曲褪色，而手中的毛笔与身前的案台皆是化为了粉尘。耳畔的经典吟诵之音更是骤然消失。不要！南宫晓大喊道，但发不出任何声音。那个白衣男子也摇了摇头，露出了一抹惋惜的笑容，随后欲作起身离去。南宫晓想伸手去抓他，但突然感到全身一阵剧痛，瞬间吐出了一口鲜血，紧接着眼前一黑，昏死了过去。哭嚎山脉，无尽战阵中，张川立于战鹰之上，俯瞰着从100米高空跌落在地的南宫晓。只见他的身躯已经摔得扭曲破碎，鲜血洒了一地，像是被巨大的冲击力从身体中挤出来的一般。前一秒还清新秀雅的美女，下一秒就变成了这么一滩血肉乎乎，还真是有些瘆人。不过这惨状并未持续多久，南宫晓的尸体很快便化成了一道白光消失，同时神域意志的提示也在耳畔响起。恭喜你淘汰了参与者南宫晓，获得稀有材料被亵渎的圣灵护符来自南宫晓，获得 A 级被动技能高等授权来自南宫晓。不错，竟然还有个 A 级被动，不过好像是机械师专属，估计又只能卖钱了。张川暗暗道，击败南宫晓的过程很简单，不过是一个魔改版蛊惑之眼的事情。他为了后发制人，一直死死盯着张川，而这也为张川施加幻术提供了基础。从始至终，他都没有想过要直接攻击这个书生。作为辅助职业，书生的防御和保命技能可不少，远程攻击不一定能破防，而要强行靠近的话，苏晨星也不是傻子，肯定会拦截自己。因此，只有幻术才是最优解。没想到这个浩然正气的书生心中也有欲念啊！张川摇头笑道，随后望向了苏晨星，眼中闪过了一丝贪婪之色，就不知道他身上有什么好东西了。被张川这么一看，苏晨星当即倒吸了口凉气。刚刚他以生化剑全力刺向了张川，这绝对是他最伤害最强且速度最快的技能了，没有 B 级以上的防御技能不可能接得下来。然而自己依然被那股强有力的魔能给弹了出去，都没有碰到张川。这个引爆护盾的技能到底是有多强？苏晨星心惊道，魔能护盾虽被天赋强化了，可不都只有 C 级吗？能弹开飞剑已经够离谱了，为什么连自己的最强一击都能弹开？苏晨星心中万分愕然。而最让他感到心惊的还是南宫晓的阵亡，这个姑娘竟然是从100米高空直接摔了下去，好像是飞行技能突然失效了一半，可是也没见着张川对她做什么啊。对了，难道是幻术？苏晨星恍然大悟，这才想起张川与全智勋单挑时，自己曾让队里的法师乔成义用幻术偷袭他，结果乔成义却遭到幻术抵抗，被自身的技能给反噬了。现在看来，那根本不是什么反噬，而是中了幻术。这家伙怎么会有这么多技能啊？此时的苏晨星已经收起自己那副自信而又淡漠的人设表情，他看向张川的眼神中满是怯懦与畏惧，再也维持不了他那超凡脱俗、俯瞰众生的剑仙姿态了。打不过的，我打不过的。苏晨星喃喃道。只见他剑指一掐，指挥所有飞剑朝张川攻去，紧接着一个潇洒转身，飞速远遁而去。哈哈，不愧是剑仙，逃跑的姿势也很帅嘛。妈了，就这么跑了？剑仙的脊梁呢？以为是王者，结果是个青铜。直播间内的观众还在期待苏晨星与张川大战300回合，结果开战不过几分钟而已，这剑仙就踏剑而逃，实在令人失望。不过3转以上的职业者们则是看出了核心问题，苏晨星根本不是张川的对手。刚才的那招以身化剑已经算是2转剑仙的杀招了，竟然都没有破掉张川的防御。试问苏晨星还有什么手段能伤到张川？现在不跑，等着被虐吗？相比起吐槽剑仙的脊梁，他们更在意南宫晓是怎么没的。南宫晓为什么突然就失足下坠了？应该是被封住了技能，导致飞行技能失效。可也没看到张川使用什么技能啊，隔着南宫晓还有10来20米呢。我猜只能是幻术，有一些幻术是不需要施法引导的。这不应该，难道书生没有解开幻术的能力吗？连2转祭祀都有啊，谁知道呢？或许这幻术有问题。3转职业者们相互讨论着，对于南宫晓的突然坠落，大家都感到莫名其妙，但又觉得在情理之中。毕竟张川的每一项技能都有问题，除非是将他的技能挨个吃一遍，否则还真摸不透他。哭嚎山脉入口处，南宫晓随着一缕白光凭空出现，他被淘汰了。虽然团队排名还未出成绩，但个人的排名却是500开外。作为南宫家的子弟，这样的排名是无法接受的，而且还是从空中跌落摔死导致的淘汰。
这对一个本就拥有飞行技能的职业者来说，算是脸都不要了。不过，南宫晓对此并不感到难受，或者说难受的感觉被喜悦给冲淡了。此时的他已经清楚自己是怎么回事了。那片竹林就是张川对自己所造成的幻想，而在这片幻象中，他已经摸到了隐藏技能树的边边，差一点就要完全开启了，就差一点点。南宫晓不禁有些惋惜，但更多的是期待。如果自己能再体验一次幻术，说不定就能完全开启隐藏技能树。不知道是否所有的幻术都能达到这个效果，又或者只有张川的幻术管用。南宫婉暗暗想到，张川这个幻术的确有些问题。他在彻底陷入幻术前，曾想使用技能解除，但却被神域意志提示无法解除。从这点上来看，张川的幻术就很有问题。幻术若是无法被解除，那还不是无敌了？南宫晓正想到这，迎面走来了一名全副武装的士兵。你好，你试炼已经结束，请尽快离开这里。扎心了。南宫晓叹了口气，但又觉得有些奇怪。参与者在大试炼中被淘汰后，都会传送到山脉的入口处。由于失败者都云集在此，这里的充斥着的满满的负能量，斗殴的现象也时有发生。有军警维护秩序倒是正常，可是需要3转以上的士兵来维护秩序吗？从这位士兵的装束与武器上看，应该是机械师途径中的武装者，属于3转职业。特种兵吗？南宫晓微微一愣。对于荣誉正方，南宫晓还是有一些了解。大多数的普通士兵皆是3转以下，达到3转以上的，那就是特种部队级别的了。有情况。南宫晓察觉到不对，立刻开启飞行技能，想要尽快离开。可他才刚刚飞起，就看到了远处停着不少重装机甲，天空中也盘旋着大量的无人战机。这阵仗感觉和打仗没什么区别了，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就在南宫晓心惊之时，一架无人机朝他飞速靠近，机身上闪烁着象征警告的红光。以没有感情的机械鹰对南宫晓提醒道：“此地已列为禁飞区，请在30秒内降落，并步行离开，否则我将开火击落你。”哭嚎山脉中，看到苏晨星踏飞剑逃跑，张川立刻驾驭战鹰追了上去。他可不想嘴边鸭子逃跑，而且据织田信子说，这个人就是织田信奈与东海学府之间的联系人，在组织围剿联军围剿自己这件事上，他算是功不可没了。不在这里亲手解决掉他，真是难消心头之恨。怎奈战鹰的速度与飞剑相比，实在是差了个档次。无论张川怎么追赶，与苏晨星之间的距离都是越拉越远。载种，别跑，直视我！张川喝道，随即朝前方的剑仙伸开了双手。火球术，一连串金色火球术喷薄而出，在空中形成了密集的弹幕。轰轰轰！金色的火焰犹如天女散花般在空中连环爆炸，然而却没有一朵烈焰命中前方的苏晨星。御剑飞行不仅速度极快，其灵活度也是超出了张川的想象，竟然能在快速疾驰之余做出锐角转弯这种不符合物理运动规律的动作，追又追不上，打又打不着。一时间张川都有些恼火了。不行，我的机动能力还得加强，这次出去一定要挑个极品飞行坐骑。正想到这，后方便传来了破空之声。张川下意识跳起，在战鹰身上做出了个横滚侧翻，咻咻，两柄飞剑与其身体擦肩而过，险之又险。逃跑的时候还能控制飞剑，有点东西。张川心中有些惊诧，这苏晨星倒也无愧天骄之名，不仅职业强力，自身天赋也是高的吓人。若不是非要和自己过不去，想必也能在这大试炼中取得一个不错的成绩。张川正想到这，后续的飞剑也追击而来，他立刻将重剑甩成了大风车，化作了一面盾牌。枪枪枪，火星四射，以重剑连续挡下3柄飞剑，张川都被自己帅到了。可帅不过半秒，在这3柄飞剑之后，竟还有着最后一柄泛着青光的灵剑压轴。多段打击，这是想把我的防御技能都消耗掉吗？张川眉头一皱，直接将手中重剑朝灵剑甩了出去。咻，那灵剑竟是在空中划出了一道曲线，如有灵性般的避免了与重剑撞击，随后又在空中快速调整剑身，继续朝张川刺来。哟呵，有点东西。张川一愣，随即召唤又出了，并开启收割鬼步。他的收割鬼步有着子弹时间的能力，能让他在极限速度下移动时看清周遭的一切，而在用作闪避的话也有奇效。借着这 1.5 秒的子弹时间，张川很轻易的便判断出了灵剑的飞行轨迹，同时对其仔细观察了一番。这灵剑的气势与之前5柄完全不同，不仅是剑身闪上耀着青灰色辉光，其周遭似乎还有层淡淡的虚影，好似人形。是剑灵吗？张川双目一亮，剑灵这东西他也只是在资料上看到过。所谓剑本反铁，因直拿而通灵，剑仙在炼剑之时有几率养出剑胎，剑胎在吸收某种材料后则会被炼化为剑灵。剑灵有自己的独立意识，但与主人意念相通。原来如此，张川恍然大悟，怪不得苏晨星能同时操纵6柄飞剑，原来是有剑灵在辅助。既然是意念相通，那就好办了，只要能制住这柄灵剑，就能以火球术直接灼烧苏晨星的意识。想到这，张川猛地从战鹰身上跃起，化为一道残影朝灵剑扑了过去。而那剑灵显然是没有看懂张川的想法，依旧沿着自己的轨迹直直刺来。拿捏！张川嘴角勾起，借着子弹时间的最后一点点尾巴，竟是一把抓住了灵剑的剑柄。嗡！在张川抓住剑柄的一瞬，灵剑当即震颤起来，竟是传递出了一种既惊惧又羞愤的情绪。这剑灵怕不是个女的吧？不让主人以外的人碰。张川戏谑想到，随即张开了手掌，握住了青灰色的剑身。火球术，熊！金色的火焰骤然在掌中燃烧，并从张川的指缝中流淌，继而蔓延至了灵剑剑身。瞬间，灵剑发出了悲鸣般的震颤，
好似要崩溃了一般。与此同时，前方也传来了一声撕心裂肺的嚎叫，是苏晨星发出的。只见他已经从飞剑上跌落，一边做着自由落体，还一边双手抱头，痛苦嘶吼着。果然，张川嘴角勾起，脸上浮现出得意之色。意念相通就是把双刃剑，虽能让契约兽或法宝成为自己的第二分身，但只要其中一个被攻击意识，那另一个也会受到影响。自己在操控奥尔良之时，也同样会有这个弱点。此时，张川正与苏晨星一样做着自由落体运动，眼见着就要双双摔成肉泥时，张川却指挥战鹰冲向了苏晨星，将其叼了起来。张川此举自然不是为了舍己救人，他只是不想让苏晨星就这么摔死。经过刚刚一战，张川也警惕起来了，这对剑仙和书生的组合不可谓不强。面对他们，自己除了阴魂技以外，该教的技能都教了。这战斗强度已经和之前的三头僵尸王有的一比了，而这还仅仅是一支飞行小队。要是联军的大部队中还有类似的隐藏职业，那待在这里的后果还真不好说。知己知彼，百战不殆。所以他要尽可能的从苏晨星嘴里打听出联军的信息。魔能潮汐，在离地面仅有不足10米时，张川瞬间发动技能。魔能潮汐能让他抓住一切小型目标，而这个小型目标当然也包括自己，只不过在缺乏着力点的情况下，无法让自身移动，只能停滞在半空。嗡，魔能波动荡开，张川稳稳停在了10米半空，随后轻巧落地。与此同时，奥尔良也将昏迷的苏晨星叼了回来，随意的扔在了张川身前。这就昏过去了，没用的东西。张川踢了踢苏晨星的脸，眼中满是不屑。此时的他又回到了无尽战争中，叶卡捷琳也就在不远处。他正盘坐在地冥想回魔。怎么还在回魔？身上没有蓝药吗？张川眉头一皱，冲叶卡捷琳喊道：“小叶子，过来！”叶卡捷琳猛地睁眼，看见张川后，赶忙起身走了过来。张川对其不满问道：“你怎么回事？不能喝一瓶大蓝药回魔吗？战斗都结束了，偷懒都这么明目张胆吗？”叶卡捷琳则是一脸的委屈，说道：“我没有偷懒，我身上有个负面 buff， 魔力回复速率为0，回魔药、祝福药剂、驱散药剂都是过了，完全驱散不了这个 buff。”说着，他便向张川展示了自己的负面 buff。愚者，你的魔力不再增长，还有这种事？张川眉头一皱，当即有了不好的预感，赶忙查看起了自己的状态。刚打开状态，他便看到了一个负面 buff。愚者，尼玛，我也有这个 buff， 这是什么时候发生的事情？张川惊呼出声，完全摸不着头脑。虽然是经过刚刚的一场战斗，但他的魔力还有一大截，完全不需要喝药，也就没有在第一时间察觉到自己的魔力回复出了问题。不过在布置神机弩的时候，他还检查过自己的状态，那时候都是一切正常。想来这个负面 buff 应该是在自己遭遇苏晨星之后才降临的。你也无法回魔了，这是怎么回事啊？神域意志为什么都没有提示？叶卡捷琳在一旁急切问道。他的魔力可是处于见底状态，连冰霜羽翼都凝聚不出来，魔力不能回复的话，基本上算是废了。怎么回事？张川沉思了片刻，转头望向了躺在地上的苏晨星，沉声道：“那就要问问这个人了。”啪！挨上一记热辣的耳光过后，苏晨星猛地惊醒了过来，睁开眼后稍稍检查了一下自身，心顿时凉了半截。只见他的手脚均被捆住，侧躺在地，模样极其狼狈。而张川正以匕首抵着自己的喉咙，嘴角带笑问道：“清醒了吗？我问你个事情。”完了，落在他手里了。苏晨星下意识地打开神域界面，想要关闭英雄时刻，这被人捆绑的一幕可不兴直播出去啊。然而此时的他还未脱离战斗，无法切换英雄时刻的模式。糟了！苏晨星心中大呼完蛋，自己本来想直播击败张川，为乾隆小队和自己找回面子，结果现在竟然在直播被俘，这不得被全网笑死！不行，至少剑仙的人设不能崩。想到这，苏晨星扬起了头颅，说道：“是我大意了，要杀要剐随你便，但是别侮辱我，剑仙的脊梁不可弯。”说罢，他便往挣扎着匕首上撞去。苏晨星想得很清楚，这是大试炼，就算被匕首刺穿喉咙也不会死，大不了就是排名靠后点，总比在这里被张川戏弄，社会性死亡要好吧。啪！又是一记耳光扇来，其力道之大，直打的苏晨星是眼冒金星。他朝着张川怒吼道：“你别欺人太甚，有种放开我，我们再战。”这话多少有点表演的成分，因为苏晨星心里很清楚，就算是再给他一次机会，他也不是张川的对手。倒是挺硬气嘛。张川笑道，随后拿出了一把灵剑，戏谑问道：“这东西叫幻灵飞剑吧？里面的剑灵是不是个妹子？她好像很不喜欢我碰她。”看到自己的灵剑后，苏晨星猛地一愣，这才想起剑灵青烟曾对他说过，张川的魔法能灼烧意识。然而当时的他并没有和青烟链接意念，因此就没有将此事过于放在心上。现在想来，真是活该惨败。看到张川将灵剑把玩在手，苏晨星不禁焦躁不安了起来。剑灵青烟的身上不光有他的投入的资源与心血，还有身为剑仙的情怀。如果连剑灵都守护不了，那也不要做什么剑仙了。你想干什么？见张川满脸邪恶的笑意，傻子都能猜到他要干什么。不要！苏晨星才刚刚喊完，张川的左手上便燃起一道金色烈焰，随后朝灵剑的剑身抹去。嗡！灵剑再一次发出了剧烈的嗡鸣，而苏晨星作为剑灵之主，更是听到青烟撕心裂肺的哭喊。此时的他已经断了与青烟的意念链接，自然不会体会到灼烧意识的痛苦，但感受着青烟那近乎崩溃的绝望情绪，仍旧是心如刀绞。你要问什么？你倒是问啊！
苏晨星咬牙朝张川吼道：“早这样不就得了？”听到这话，张川满意的点了点头，随即掐灭了手中的火焰，问道：“我身上有个愚者 buff， 是不是你们干的？说！警告你，最好不要骗我，我有幻术系技能，能听到你的心声。不想剑灵被活活烧死的话，就说实话。”苏晨星默默的点了点头，是咒术师做的。在张川面前，他真的没有勇气说谎，更没有底气去怀疑张川的有没有这个技能。剑灵是自己的一切，要是剑灵被毁，自己的剑仙意图也就走到头了。大试炼中被击杀，肉身还能恢复，但要是剑灵死了，是不会复原的。如果自己为了死守联军的秘密而被废，又会有谁为自己买单？想到这，苏晨星主动说道：“联军中有不少咒术师，其中有一人的天赋是 S 级，能够以超远的距离对一片区域施展咒术。不光是你们，连我身上也有着这个 buff。”张川很满意苏晨星的态度，问道：“有破解方法吗？”有。苏晨星点了点头：“你们可以离开这片区域，或者去打断咒术师的施法。对了，你们为什么不离开？”说到这，他也恍然大悟。张川和叶卡捷琳并不像柳传义所料想的受了重伤，他们的状态看上都还不错，为什么明知被围攻还要待在这里不走呢？难道你们设了埋伏？熊！张川手中再次燃起了金色的烈焰，说道：“不该问的别问。这个咒术师的位置在哪？”看到金色火焰后，苏晨星猛地一哆嗦，赶忙说道：“这个咒术师的队伍应该在南边，他的施法距离是2000米。”2000米！张川朝南方望去，眉头紧锁。2000米这个范围太大了，不好找。他叫什么名字？杀戮值有没有超标？苏晨星不敢撒谎，说道：“他叫吴家良，杀戮值已经超标了。你从地图上可以找到他的位置。”很好。张川满意的点了点头，对一旁的叶卡捷琳说道：“王女殿下，你确认一下。”听到这话，叶卡捷琳微微一怔，随后打开神域界面查看了一番，回道：“没错，南边的确有个叫吴家良的人，他身边还有几个暴露坐标的人，应该是他的同伴。不错，谢谢配合。”张川笑道，将灵剑扔到了苏晨星面前。随后他又召唤出了五岳重剑，对苏晨星说道：“我现在很忙，也不为难你了，我们的账以后再算。”听到这，苏晨星闭上了眼睛，喃喃道：“累了，毁灭吧，赶紧的。”随着宽厚的重剑砸下，苏晨星的身体立刻断成了2截，随后化成白光消失。他的大试炼之旅以惨败告终。这就没了？这战斗过程也太快了吧，我都没看清，感觉剑仙不过如此啊。外界直播间的网友目睹战斗的全部过程都不觉极其失望，他们本以为剑仙配书生的组合会给张川造成巨大的压力，甚至大多数人都认为张川会在此栽跟头。然而事实却是1对2的张川只用了5分钟不到的时间就结束了战斗，这其中还包括对苏晨星的审问。这场战斗怎么说呢？张川的操作依然很秀，但就是战斗过程太短了，特别是那些外国友人也对传说中的书生与剑仙感到极其失望，一个是摔死的，一个差点摔死。这隐藏职业的技能用在张川身上似乎都起到什么作用，完全看不出什么效果。这就是剑仙吗？说实话，我对此有点失望。御剑飞行或许很酷，但战斗力不如我们的骑着扫帚飞行的巫师。就是啊，那个书生女孩也很有问题，既然书生是辅助，为什么没有解除幻术的能力呢？这不符合逻辑。如果辅助职业无法解除幻术，那在高等级秘境中很没用的。我早说过了，正宗的剑仙在大喊，这是假的剑仙。龙域的观众看到这些弹幕都感觉脸上无光，特别是苏晨星被张川审问的环节，简直人设全崩。那披头散发、灰头土脸的样子，哪还有一点剑仙的气质？简直给龙域的隐藏职业丢脸啊！于是乎，网友们纷纷将怒气撒在了苏晨星身上。废了，废了！我感觉苏晨星白瞎了剑仙这个职业。就是啊，被张川稍微一唬，就把东海和江南2大学府的人给卖了，跟这种人合作也是倒了血霉。还乾隆小队的队长呢，一队的虫子。据说剑仙职业讲究心境，他经历这么一出，估计是到心难稳了哦。此刻，苏晨星的直播间已经黑屏，但仍旧阻止不了万千剑仙的入场。他们纷纷表达着自己的失望与愤怒，认为如果剑仙就这水平，那自己上也能行。当然，持有这些看法的人大多都是些普通人，或是等级不过40，实力一直停留在2转之前的躺平值业者。真正在向3转冲刺的人，倒是多少能理解苏晨星，其中就有张川的老师之一林剑霜。这小子，我的空战技巧算是给他学完了。在回到学府后，林剑霜还一直关注着大试炼的情况。张川与苏晨星的一战，自然是从头看到尾，没有落下。作为少数了解张川的人，他一开始也对此战的结果不抱乐观态度。张川的确有着许多优势，例如属性值超标、战术灵活、技能多变，但也有个缺点，那就是他的技能太过简单直接了。有心人与他过上几招，或是对他进行一番深入研究，便很容易对其能力做针对性预案。例如他为数不多的防御技能魔能膨胀，防御技能虽然强横，但需要牺牲身上的护盾为代价。只要将这个技能骗出来，张川便只能靠身法闪避攻击，从而陷入被动。事实上，苏晨星也摸透了这一点，控制飞剑多段攻击张川就是证明。但是他还是没有吃透张川，或者说是根本就是没想清楚。明明知道张川的金色火球术能灼烧意识，却还用与自己意念想通的幻灵飞剑去攻击张川，这纯属于是给机会了。仅凭这一点，败的就不亏。至于南宫晓的话，林剑霜也看不懂怎么回事。按理说，书生是有解除幻术的技能的，可却没有看到他使用，竟然成为在本届大试炼中唯一摔死的职业者。不知道南宫世家看到这一幕会有什么感想？此刻的互联网上
关于刚才那一战的点评越来越多，基本上所有与职业者相关的网站首页都挂着张川与苏晨星、南宫晓的战斗回放。而在此时，各大论坛中也掀起了一轮骂战。有的人觉得苏晨星为个人恩怨针对同学，战败后又直接出卖自己的队友，这样的品性实在不堪，完全是玷污了龙域的专属职业。有的人则认为苏晨星是在维护剑灵，虽然败得有些狼狈，但至少剑仙的本性还是保持住了。当然，这一部分人大多都是女性。其实林剑霜也有这样的同感，但却不是因为其颜值才这么认为。苏晨星的品性虽然没得洗，但要为了保住剑灵而出卖联军，这点做的完全没有问题。林剑霜的职业虽然是最普通、最主流的狂战途径，但到了他这个级别，也在研究所谓的心境了。就比如自己的善用的长枪，每一击都要势如破竹，不留后路。要培养这种心境，并非只是在战斗中养成，生活中的为人处事都会也必须果敢、决绝。拖泥带水的话，很容易影响到心境，从而难以生出无坚不摧的枪意。这和剑意是同一个道理。只不过林剑霜的职业过于主流，到了40级以后才有这样的感悟，而剑仙在一转时便有这样的体会了。对于他们来说，剑心澄澈、脊梁坚挺的品质最为重要。苏晨星在这点上做的的确是一塌糊涂，但这并非是决定性的，心境可以慢慢调整。剑心澄澈只是一种品质或原则，这可以花时间慢慢领悟和调整，花个10年、数十年都没有关系，只要一朝悟道，实力便可突飞猛进。然而剑灵却是极其珍贵的，一生中都难得生出3个，而且剑灵有着独立意识，即使消亡，记忆也会永远留在剑主灵魂之中，这对于炼化下一名剑灵的影响非常大。从理性角度上看，为保住剑灵而出卖队友，这是极其正确的做法。毕竟大试炼也不是真正的生死厮杀，没必要因此放弃剑灵。不光林剑霜如此认为，许多3转大佬也觉得苏晨做的没毛病。不过大佬们也不想发弹幕为其洗白，在他们看来，苏晨星有此一败，的确活该。这人把个人荣誉和形象都看得太重了，虽然总是一袭白衣，装扮得一尘不染，但全身上下都透着一股强行装逼的气势，这与剑仙的无拘无束、放浪不羁的设定完全不符。而且了解他的人也知道，这人削尖了脑袋想往上爬，眼中满是名利，说白了就是有偶像包袱和功利性，这东西不甩开，苏晨星这剑仙意图肯定走不远。心境这东西，神域意志也没有具象出来，但是高等级职业者都确信它是真实存在的。想到这，林剑霜突然开了一个脑洞。对了，张川这与生俱来的战斗质感，会不会也是某种心境所加持的？联合学府院长会议室内，3位院长的皆是一脸得意，他们担心的事情最终还是没有发生。面对书生与剑仙的组合，这张川这小子竟然赢了，而且赢得好像还挺轻松，完全没有他们想象中的那般要豁出半条命的感觉。3位院长见此，又不禁露出了顺风笑嘻嘻的表情。其中板崎良笑问道：“张川的战斗质感强得离谱，要说是与生俱来，多少有点难以解释啊。我猜这也是一种心境，指向的肯定就是某种战士的品质，只是他自己没有发现而已。”听到这话，朴智贤立刻反驳道：“你又在打什么算盘？就战斗质感离谱，他的魔法难道不让人惊讶吗？我怀疑张川就是智慧圣灵的化身，天生就该走法师之路。”又来了，聒噪！燕修白了朴智贤一眼，他对于板崎良的话，他倒是有些赞同。无论是魔法掌控还是战斗技巧，要达到张川这般的造诣，绝对是要经过长时间磨练的。就算是林剑霜，也是经历过了正面战场的洗礼，才有今天这番的实力。而张川正儿八经成为职业者的时间并不算长，守村3年，虽然有不少和魔物实战的机会，但那都是低阶魔物，很难锻炼出这般的技巧。要说没有特别的天赋，鬼都不信。正如板崎良所说，说不定这种天赋也属于一种心境，但到底是指向哪种品质或原则，现在还不得而知。所谓的心境，其实也就是对自身职业的感悟，大部分也来自于8位圣灵的理念。例如对应战士的是战争圣灵，对应魔法和战术的则是智慧圣灵。而张川却是没有职业途径的散人，在新纪元中，这就相当于无神论者，不需要依附于任何圣灵。想到这，燕修突然一愣，喃喃道：“这家伙不会受到了哪个异教神的庇佑吧？”听到燕修的喃喃，朴智贤否认道：“那怎么可能呢？擅自信奉异教神，可是会遭到圣灵的诅咒。可张川的圣灵之力那么强，明显受圣灵庇佑的呀。”搞不清楚，燕修摇了摇头，这家伙不仅是我们的培养对象，还是研究对象，在他身上，我们或许能学到很多东西。听到这话，另外2位院长均是点了点头，表示认可。能收到这样一名弟子，算是此生无憾了。突然，板崎良说道：“你们听说了没有？枯豪山脉的入口被龙域戒严了，去的好像都是3转以上的特别部队，是不是有什么大事发生？”听说了，但具体的不清楚。燕修点了点头：“你们的忍者不是最擅长手机情报吗？这个还要问我？”板崎良干咳了几声：“我哪里敢去刺探这种情报？这次保密等级很高，搞不好要吃牢饭的。”燕修笑而不语。板崎良嘴上说没有，但眼神已经出卖了他。而且，既然没有去刺探情报，怎么会知道这次的行动保密级别很高呢？想到这，他对板崎良劝道：“这些事情我们少打听，做好自己该做的就行了。咱们那是院长，不是军长。”比去哥，板崎良点了点头，只希望这件事和张川无关吧。枯豪山脉入口，龙域第8军已经建立临时指挥所，指挥所内有龙王称号的张四海正在对3支特别行动队布置任务。这次在枯豪山脉入口处集合的，可是第8军的核心战力，分别为龙牙、龙鳞、龙爪3支小队。虽然人员没有全部到齐，但也算是第8军的大半家当了。
其中成员绝大部分都是4转职业者，这些人算是龙域的第一、第二梯队的顶尖战力了，等级均在85至90以上。当然，其中也有着一个例外，那就是拥有双 S 级天赋法相轮环的吕安安，他的等级只有55级，本没有资格与这些4转职业者同队。然而，他却有着双 SS 级天赋法相轮环，这个能力能让任何一个职业者实力翻3倍，且几乎没有过多严苛的要求。这样变态的辅助能力算是战略级的了。别说他只有55级，哪怕就是15级，也足够令这些4转大佬抢和他组队了。这也是他的等级远胜于同龄人的原因。在凶险无比的正面战场中，他只要挂在某个大佬身上，就能为其提供3倍战力。而且鉴于法相轮环的加成幅度，神域意志也不会被判定他划水，只会给一个较低的评分。但正面战场的魔物等级都很高，就算经验值的比例极低，也足够吕安安飞速升级了。也就是说，她是极少数能够挂积分经验的人，纯属是神域意志往嘴里喂饭的气运之女了。不过这一次的任务，吕安安还是有些紧张，毕竟她还是第一次看到第8军的统帅张四海，这可是一个代号为龙王的人，其行踪也是神龙见首不见尾，只有各小队的队长级才有权利联系到他。不知道是什么任务，感觉很严重的样子。吕安安低头心道，都有些不看只是张四海了。这人身上散发着阵阵威压，虽然这已经是其收敛后的效果，但55级的吕安安却依然无法承受。正在这时，龙王张四海开口了：“各位，这次秘密行动是关龙域未来国运，我们的主要任务就是一个保证张川的安全。根据现有情报，在任务中我们会遇到来自大汉的职业者，他们的等级在80到90，当然也不排除更强的敌人存在。但是出于某些原因，我无法亲自下场，所以这一次我只能将龙域的国运交于你们之手了。”听到这话，吕安安心中猛地一惊，80至90级的职业者，这算是一次国家与国家之间正面冲突了，而且出动的都是第1至第2梯队的战力。到底是出于什么原因会让龙域和大汉大打出手？难道是和魔神有关？此刻指挥所内的特别行动人员皆是面色凝重。龙牙小队的副队长说道：“龙王，我们一定完成任务，于公于私都会用生命保住张川。”张四海点了点头，打了个响指。随后指挥所的所有人便在心中听到了张四海的声音，这是墨霞职业的技能兼爱，能够同时对各个目标开展心灵沟通。这次行动每个队员的任务都不尽相同，为了绝对保密，他会通过心灵对话的方式逐一交代任务内容。吕安安，你的任务只有一个，附身张川，协助他完成一切战斗。哭嚎山脉，柳传义刚刚收到了苏晨星和南宫晓被淘汰的消息，整个人都呆立在了原地，久久缓不过神来。而此时整个联军也如同炸了锅一般，开始议论纷纷起来。这不对啊，书生和剑仙的组合竟然能落败，这张川到底是什么妖魔鬼怪？之前还说他是因为受伤才待在无尽战阵中不走，现在看他根本就是满状态啊！他难道是在等我们吗？等我们？这是有多狂？也不看看我们有多少人？谁知道呢？飞行小队总共也有10来个人吧，回来的就只有6个人，这证明张川的空中战斗能力也很强，要不然怎么能击败苏晨星呢？哎，我们为什么要和这样的人作对呢？一时间，恐怖的气氛在联军中蔓延。面对只有2人的敌方，百人战团的士气竟开始低迷了起来。听到队员们的议论，柳传义才猛地缓过神来。此时的他也承认自己还是低估张川了，这个人比所有人料想的都要变态。如果没有外力的介入，他拿下大试炼的魁首绝对是必然的。这时，江南学府的头楚玲珑也走了过来，对柳传义低声说道：“柳公子，这不太对劲啊！苏苏那么强都输了，这个张川的实力绝对有问题。我们还要继续吗？”柳传义皱了皱眉，叹道：“这人是龙域最强的新人，没有之一。和他结下梁子，日后肯定会有很大的麻烦。”说到这里，联军的2大头头都有些骑虎难下。他们也知道张川强大，但没想到会强到这个地步。这种人就算是在大试炼中失利，也会受到各方势力的拉拢，更有可能会直接进入军方。自己兴师动众的得罪他，怕是将来没有好果子吃。一阵沉默后，柳传义突然开口说道：“别犹豫了，事情已经干了，就没有退路。如果现在就地解散这百人战团，那就相当于集体向张川投降，这个脸我柳传义丢不起，东海柳家更丢不起。”楚玲珑猛地一愣，也凝重的点了点头。事情都已经到这里了，没有回旋的余地。围剿张川的行动虽是受人委托，但的确是他们2个人发起和执行的，现在已经损失了这么多人和时间，如果直接放弃，那他们也不用在学府混了。更严重的还有在学府之外的名声，有这个错误指挥的污点，以后还有哪个工会敢让他们担当核心的职位？就算是在自己的家族里，也会被人所耻笑。如此想来，即便将来要面对张川的报复，但也绝不能向他主动低头。想到这，楚玲珑对柳传义说道：“柳公子，我们干就要干到底，为小苏苏报仇。”本仙女还就不相信了，张川能对抗百人战团，他要有这个实力，还来参与大试炼干什么？直接去最危险的正面战场，收益不比这个大吗？柳传义点了点头，随后朝着周围的职业者们振臂高呼道：“你们在慌什么？张川他能对付得了南宫晓和苏晨星，难道还能对付我们2大学府组成的百人战团吗？”听到这番话，联军中的议论戛然而止。的确如柳传义所说，一个30多级的职业者，属性就摆在这，哪怕操作再强，他也是有极限的。要以1人之力对付百人，这简直是天方夜谭。说出来自己都不相信。这时，柳传义再次开口道：“联系各方小队，全力朝无尽战阵西面的山隘入口处进发。刚刚飞行小队已经发来了讯息，要进入无尽战阵，只有一条路。山隘？
乾隆小队的队员乔成义听到这句话后猛地一怔，结合张川一直在无尽战阵中不走的动态，他第一个想到的可能情况便是山隘中设有埋伏。2对100只是个简单的数字比例，可张川这个人就不能用简单的思维去理解，人多就能灭杀张川吗？那可不一定啊。为了避免柳传义再大意轻敌，他还是壮着胆子说道：柳少，你有没有想过张川为什么待在无尽战阵中不走呢？他从地图上能看到我们的动向，难道不怕吗？我怀疑他在那条山隘中设下来了埋伏。此话一出，众人又是议论纷纷起来，都觉得乔成义说的有道理。柳传义也是在心中暗自点头，山隘中设有埋伏，他早就想到了，而且研究了很久，列举了诸多的可能，其中可能性最大的便是张川联合其他职业者队伍，山隘中蹲守联军。但这个可能性已经被推翻了，飞行小队并没有在无尽战阵中发现其他职业者，10来20个人或许能隐藏得很好，几十上百人想隐藏踪迹，这就很难了。而且现在要找几十杀戮值没有超标的人也不太可能，就算张川有联合其他的职业者，那最多也不过20以内，凭这点人就想埋伏100人战团，那不是山匪强抢劫正规军吗？就算是有陷阱也不怕，战团有这么多人，还会缺人去趟地雷吗？大试炼的机制本身就是大逃杀，趁此消耗掉一批人也不是什么坏事。乔成义的担心或许是对的，但在此时说出来着实是在乱军心。想到这，柳传义对其大骂道：怂货，你在怕什么？你管他有什么阴谋诡计，在绝对的实力差面前，任何东西都是虚的。张川或许能靠一些小伎俩对付10个人、20个人，但100人怎么对付？他有3头6臂吗？是大罗金线吗？说到这，一旁的楚玲珑也附和道：谁再敢乱军心，就滚出战团。不，应该是就地处决。听到这话，所有人都住嘴了。乔成义也是长叹了口气，心中涌起了不好的预感，但没办法，在柳传义和楚玲珑面前，自己人微言轻，就算想劝，也没有人会听得进去，只能走一步看一步了。就在这时，又有一个噩耗传来，一个负责用纠缠宝石传令的女孩跑到了柳传义面前，说道：刘少，不好了，刚刚得报，吴家良的禁魔咒术被张川打断了。柳传义猛地一惊，怎么打断的？女孩回道：战鹰，是张川的战鹰飞过去打断的。什么？张川怎么知道吴家良的具体位置？难道是？柳传义面色阴沉，恶狠狠地瞪向了乔成义。为了保密，吴家良远程对张川施展咒术的事情，只有少部分人知道，这其中就包括苏晨星和南宫晓。南宫晓为了保持书生的心境，为人极其迂腐，是绝对不会做出出卖队友这种事情的。如此看来，就只有苏晨星了。等下就让你们乾隆小队去趟地雷。柳传义心中暗道，随即对众人发布号令，所有人全速前进。张川完成了第8段任务，身上的极品装备材料可不少，谁要是亲手击杀他，可任选一件。听到这话，联军的热情顿时高涨了起来。张川爆出来的东西任选一件，那肯定挑最好了的呀。听说第8阶段的奖励都是 A 级传承技能，紫色极品装备，随便拿一件，这场大试炼都赚翻了。想到这，他们纷纷骑上了自己坐骑，朝无尽战阵奔袭而去。无尽战阵中，张川和叶卡捷琳皆是盘膝在地，冥想回魔。刚刚他直接驱使奥尔良远程奔袭，冲到了2000米之外，以雷霆对施展咒术的吴家良发动突袭。据苏晨星所说，破解咒术并非要击杀咒术师本身，只要对其发动攻击，让持续性施法的咒术中断即可。而远隔2米之外的咒术施展也需要长时间的准备工作，只要让战鹰一直跟随，他便没有办法再次对无尽战阵施展咒术。现在从地图上看，联军已经在无尽战阵的入口处集结了，看来通过刚才的飞空小队，他们已经知道了这里的地形，当前也无事可做，只要等这帮人进入山隘，然后引爆其中的元素陷阱即可。张川，我们真的能成功吗？回满魔力的叶卡捷琳微微睁眼，冰蓝色的眼眸中闪烁着忧虑。虽然他们已经布置足够多的陷阱，但对方也不是傻子，真的就会贸然的进入山隘吗？会的，张川淡淡答道。为什么？因为人性所致。人性？叶卡捷琳有些不解。张川笑道，还不懂吗？大试炼的机制是大逃杀，他们就算是明知有陷阱，也会让一批人冲进来，等到你的冰霜陷阱全部引爆后，后面的人才会跟上。不过后面还有我的神经弩呢。原来如此。听到这话，叶卡捷琳不禁有些惊讶。张川看起来年纪轻轻，竟是如此的老奸巨猾，而且刚刚在审问苏晨星时也表现得十分专业。资料上显示，他很小的时候就成了烈士遗孤，这些东西都是谁教给他的？正想到这，张川却开口道，他们要来了，你准备好了没有？这一战可能会震惊世界。你不是早就已经名动世界了吗？叶卡捷琳笑道，冰蓝的眸子中满是对眼前男人的欣赏之意。不，我要让世界惧怕我，这样他们就不敢随意来找我的麻烦。这次大试炼真的弄得我很恼火。张川一边说着，一边站起身来，回望向山隘处，背对叶卡捷琳说道，第一批进来的肯定是炮灰，他们冲到山隘中，你先引爆几个冰霜陷阱做做样子，等到第2批人进入时，你再引爆所有冰霜陷阱。至于第1批人，我会拦住的。好。叶卡捷琳没有多余的话语，他对张川是绝对信任的。骤雨吟唱，叶卡捷琳的周身刮起了道道寒风，6片晶莹的冰霜羽翼在其身后凝结成形，漂浮在了半空。而张川也召唤出了自己的新坐骑烈焰古马，随着手势的引导，一道闪烁着炽热辉光的法阵在地面浮现，紧接着便喷发出了熊熊烈焰。一匹只有骨架且浑身燃烧着地狱之火的古马从法阵中站立而起，其身上所散发出的邪恶气势竟让空中的叶卡捷琳为之一颤。随后，张川翻身上马，召唤出了名为游龙的长枪。
长枪游龙，力量加40%，拥有40%的护甲穿透。这件武器虽也是蓝品，但词条效果与狼牙与五岳相比还是差了一些，因此张川也很久没有使用长枪了。然而他却是靠着一杆长枪在东关岭成名的，这种武器他最为善用。持枪跨马，黑色的披风随烈焰产生的上身气流飘动。此刻的张川犹如一名地狱归来的骑士，好霸道，好喜欢。叶卡捷琳喃喃道：“来了！”猛拉缰绳，烈焰古马昂首长嘶。张川低喝一声，便驾驭古马冲向了无尽战阵的山隘处。见此，叶卡捷琳立刻飞上了高空。俯瞰下去，联军的第一批队伍已经进入了山隘。这是一批主要由重甲骑士组成的队伍，后面还跟着法师、祭司与弓箭手，其人数足有30人之多。他们的装备完全不同，坐骑更是五花八门，青铜马、赤羽鸵鸟、双足蜥蜴，看上去完全就是临时拼凑在一起的队伍。而且除了后方的几个法师与弓箭手，前排的战士似乎都还未到30级，这应该是联军中等级最低的一群人了。果然，第一批进入山隘的都是炮灰。叶卡捷琳心中暗道，立刻挥舞法杖，施展出了短暂改变天气的魔法暴风雪，以此来帮助张川隐匿身形，并微量减缓地方的移动速度。随后，在看到那些人快要山隘中断时，他又按张川的指示，逐一引爆了4个寒霜陷阱。砰砰砰，寒风骤起，冰晶飞射，其中有2个寒霜陷阱触发了元素合奏，增加了200%的伤害。山隘内冲在最前排的战士当即受到了凛冽寒风的洗礼，其中3名等级较低的战士高伤害中瞬间融化，跌落坐骑没几秒后便化成了白光消失，而其他的前排战士也相继受到了大量伤害。这一轮攻击下来，近乎1/3的人失去了战斗力，那些还能移动的也受到了冰霜减速的效果，在寒风中寸步难行。我就说有埋伏。看着前排的惨状，乔成义不禁摇头苦笑。他和乾隆小队的另外2名队员都被安排在炮灰队中，此番进来大概率是出不去了。治疗波，乾隆小队的巫医贾乐生见前方遭袭，立刻举起法杖，施展起群体治疗。那些刚刚还半死不活的骑士，在被跳跃的治疗波击中后，都和打了鸡血一般，当即站立起身，跨上坐骑，又朝无尽战阵中杀去。这技能也就是一次性的。乔成义暗自摇头。贾乐生能加入乾隆小队，是因为天赋强大。他施展的治疗类法术，不光能快速治愈外伤，驱散元素效果，还能强行激发起潜体内的潜能，让目标在短时间内获得20%的全属性加成。这增幅越到后期越可观。但在他的治疗术也有个代价，那就是加成时间一过，被治疗目标的体质就会降低35%，这效果相当于是打了兴奋剂一样。如果前排的骑士没办法短时间拿下张川，那基本就没有机会了。哎，走一步算一步吧，大不了找个机会逃跑。乔成义暗道，虽然苏晨星淘汰了，但他还是想带领乾隆小队躲到大试炼结束，好取得一个靠前的排名。奇怪的是，首轮陷阱爆发后，炮灰队便没有再遭到袭击，竟然顺利地冲出了山隘，进入了无尽战阵中。难道张川没有布置其他陷阱，又或者陷阱不在山隘中？乔成义暗暗想到。就在这时，前排的骑士们竟全部停了下来，他们胯下的坐骑也发出了惊惧的低吼声，好险是受到了来自血脉的压制。乔成义朝前方看去，只见正有一骑从风雪冲出，是一匹犹如地狱生物的烈焰古马，而古马上的人正是持枪挺进的张川。吼！前排骑士们坐骑皆是低吼着，声音有些颤抖。面对烈焰古马，他们都感受到了来自强者的压迫，若非是主人紧紧拉住缰绳，恨不得扭头就跑。乔成义一看张川这架势，就知道这把没得玩了。张川这人虽然狂，但狂得很有基础，他敢一个人正面冲击，就一定有团灭自己这伙人的实力。此时若是不跑，怕是没有机会了。于是他和乾隆小队的2名成员对了个眼神后，便让巫医贾乐生施展出了副作用最强的增益类魔法嗜血迷幻。嗜血迷幻 B 级法术，大范围群体增幅属性，能让多个目标获得30%的攻速加成，并每次攻击都能叠加10%的伤害，上限为50%。同时还能激发目标杀意，陷入狂怒状态。该效果持续30秒。30秒过后，所有被加持的目标将会陷入虚弱状态，全属性降低50%，并精神混乱。随着巫医贾乐生高举法杖，乔成义和另一名乾隆小队队员便不动声色服下了一个暗红色药丸。这种药丸就是嗜血迷幻的解药，可以让他们豁免掉该技能带来的负面效果。他们准备在这些前排骑士发动冲锋时找机会开溜。嗡！随着道道红光在炮灰们身上闪耀，所有人都爆发出了原始嘶吼，他们已经进入了嗜血的迷幻之中，杀意被完全释放了出来，此刻只想将前方的张川碎尸万段。杀！被唤起迷之自信的骑士们同时挥舞武器指向前方，强行驱动胯下坐骑，朝着张川猛冲了过去。身在后方的几名弓箭手也朝张川射出了各色带着元素效果箭矢，一时间风雷交加，杀声阵阵。乍一眼看过去，还以为是联军这边占了上风，可乾隆小队的3名成员清楚，这帮人只能帅30秒，或者30秒都撑不过。丁氏，快给我们群体隐灭！见到炮灰们都冲了出去，乔成义一边装模作样的对张川施展魔法，一边朝刺客队友喊道：乾隆小队的最后1名成员职业为幻影刺客，能够打出裹挟大量折光粉尘的烟雾弹，不仅能让自身隐匿身形，还能让烟雾弹中的队友进入变色龙的状态。乔成义的方案便是等到前方拼杀正酣时，借助这群体隐匿的能力脱离战场，然后在枯豪山脉中找个角落狗到大试炼彻底结束。他有预感，这次对张川的围剿，联军一定会伤亡惨重。只要自己不在这里淘汰，那排名还不蹭蹭往上涨。砰！随着折光粉尘的散开，乔成义等人的身形也逐渐模糊起来，
正当他们打算爬上一旁的山壁躲藏时，前方却传来一阵震天动地的轰鸣。乔成义探头看去，顿时吓得面色惨白。只见原本只有单骑的张川身后出现了4名浑身冒着烈焰的地狱骑兵，他们正挥舞手中长柄大刀，与张川协同冲锋而来。同时，一旁的贾乐生大喊道：“不妙，我的嗜血迷幻失效了！”啊！乔成义惊愕，是恐惧，群体恐惧。贾乐生解释道：“嗜血迷幻是本质上属于狂乱催眠类魔法，是会被恐惧状态解除的。”不对啊，狂乱的优先级不是比恐惧高吗？乔成义不解道：“状态类魔法通常不能共存，并有着优先级之分。清晰、狂乱、兴奋、恐惧。按照道理，恐惧是影响不了狂乱的。”贾乐生摇头道：“还不懂吗？他的这个恐惧技能是 A 级的，高于我的嗜血迷幻。”卧槽！乔成义也算是高材生了，但此时也只能用一句卧槽来表达心情。在嗜血迷幻被强行解除后，前方的所有骑士都进入了恐惧状态，具体被削弱了多少属性，乔成义也不知道，因为他也没有体验过 A 级的恐惧魔法。他只知道那些炮灰此时肯定也会吃到嗜血迷幻的副作用，全属性降低 50%， 并且精神错乱，再加上张川施加的恐惧，废了，全他妈废了。原以为这些炮灰能支撑个30秒，可现在 0.3 秒都没成过呀！啊呀！就在这时，凄厉的哭嚎声传来，只见那些骑兵纷纷跌落下马，并失心疯般的痛哭流涕起来，任凭张川的古马骑兵队肆意冲锋，从他们的身上践踏过去。光是践踏还没有结束，烈焰古马所经过的地方都燃起了熊熊火焰。那些可怜的炮灰沐浴在火光中没过多久，就真的化为了飞灰了。短短一息之间，前排的骑兵便已全军覆没，而后方的几名弓箭手也完全失去了保护。只见张川骑着烈焰古马在他们之中来回冲杀，没有花哨的魔法，没有凌厉的战技，有的只有最原始、最粗暴的动作。撞击！对，仅仅是撞击。凭借着巨大的力量差距，烈焰古马宛如流火一般横冲直撞，所过之处皆是响起了震耳欲聋的爆炸声。那些弓箭手在这巨力撞击之下，犹如耍着杂技碰瓷，挨着就爆，碰着就飞。还没等乔成义从惊愕中缓过神来，第一批进入山隘的人就只剩下他们3个了。这么快的吗？贾乐生和丁氏2人待在了当场，连逃命都忘了。我早就说了，不要惹这个人。尼玛，苏晨星就是不听。还有那个全智勋，根本就是个蠢货。乔成义大骂道：“如果不是偏要针对张川，以乾隆小队的能力，在大试炼中拿个好成绩并不困难。现在呢，任务没做多少，还被张川打了个屁滚尿流。”听到这话，另外2人也是摇头苦笑。这趟大试炼算是重在参与了，而且从这之后，乾隆小队的名誉也彻底扫地，没有存在的必要了。正说到这里，张川的长枪已经将最后一名弓箭手挑飞，那双半眯着的双眼也朝乔成义这边看了过来。你们在干什么？观战吗？张川开口问道，显然是看穿了被折光粉尘隐匿的3人，竟然被看到了。你这技能是假的吧？乔成义转头看向身旁的一块岩石，那里正趴着被折光粉尘隐匿的幻刺丁氏。他感知力有这么强，我有什么办法？丁氏耸了耸肩，摆烂道：“去了，我们枯豪山脉出口见。”巫医贾乐生也是没了生存欲望，连反抗都不想了。哒哒哒！随着马蹄声靠近，张川骑着烈焰古马来到了3人跟前，居高临下道：“现身吧，老子早看到你们了，我有话说。”听到这话，3人皆是一愣。丁氏也十分听话的解除了折光粉尘。随着身形的现身，张川也是认出了这3人，微微一愣，乾隆小队竟然是3位学长啊！学弟你好。乔成义一脸尴尬道。这时候张川还肯喊他们一声学长，也不知道是真的有礼貌还是在嘲讽。还好自己没有开直播丢人，否则祖宗的棺材板都要压不住了。沉默了片刻，张川突然开口道：“刚刚的嗜血迷幻算是帮了大忙了，这技能挺坑人的。如果你们愿意和我合作，我可以让你们在大试炼中活得更久一点。”合作？听到这话，3人齐齐抬头，满脸的不可思议。重发下烈焰古马设定比较久了。A 级传承法术，召唤一匹烈焰古马，黄金资质。技能：火焰践踏，古马会朝敌人跳跃践踏，震飞低于自身10级的敌人，眩晕等级同于自身的敌人，僵直等级高于自身5级以内的敌人，骑乘古马时也可发动。冷却1分钟。技能：鬼气冲锋，骑乘时古马时发动冲锋，可召唤4位古马骑兵协同冲锋，增加冲锋的范围与伤害，并对敌人施加恐惧，在10秒内降低其属性 30% 与 31% 速，对等级低于自身10级的敌人造成缴械。冷却10分钟。比去格。技能：火焰奔驰，持续消耗魔力，古马移动速度提升 200%， 并在地上留下火焰路径，可对敌人造成火焰伤害。由于烈焰古马等级为 A， 因此自带的技能也为 A 级。合作？乔成义感觉自己是听错了，乾隆小队这般针对张川，他竟然还想和自己合作，这是什么脑回路？不等3人迷茫，张川解释道：“刚刚看你们一直在划水，想必跟那帮人也不是一条心，不如就弃暗投明，和我一起对付他们。我可以考虑暂且放你们一马，让你们晚点淘汰。不答应也行，我现在就送你们出大试炼，等回了学府，我们再好好算账。”张川举起长枪，沉声说道。听到这话，巫医贾乐生和幻刺丁氏都有些迟疑。起初针对张川都是被苏晨星撺掇着才干的，现在算是看清楚了，别人在20级时就能锤爆30级的全智勋，那是有原因的。现在他们的确是不想再和张川为敌了，可是反过来帮张川对付柳传义，那不是要得罪东海柳家吗？以后还要不要在东海城混了？我答应。
不等两人想清楚，乔成义大声说道。贾乐生惊愕道：“老乔，你疯了？你不怕东海柳家？怕又怎么样？”乔成义苦笑道：“你们还不懂吗？柳传义将我们安排进了炮灰队，这证明他已经看我们不爽了。虽然我不知道哪里得罪了他，但这就是事实。你觉得以后东海柳家还会给我们好果子吃吗？”听到这番话，贾乐生和丁氏也露出了明目的神情。东海柳家已经是得罪了，现在横竖都要被淘汰，还不如和张川合作，争取个死缓。而且以张川在大试炼中的表现，他这个大腿日后还不一定比东海柳家细。三爷，我们要怎么做？乔成义问道。张川见此，露出了满意的笑容，说道：“三位果真是俊杰，识时务。你们要做的很简单，加入我的队伍。”张川发来组队邀请，是否接受？三人猛地一愣，面面相觑，都不知道张川葫芦里卖的什么药。但从他嘴角的笑意来看，这药多半是有毒。可是选择就在眼前，要么现在被淘汰，要么跳进张川的坑，然后彻底得罪柳家。沉默片刻后，乔成义率先选择了接受，说道：“我们三个都是出生普通家庭，这些年下战场，立人设，就是为了往上爬。但在这些世家面前，还是不如狗。老子不陪他们玩了。”听到这话，贾乐生和丁氏也毅然决然地选择接受。从被安排进炮灰队时，他们就已经被淘汰了，现在也没什么好顾虑的，反正乾隆小队也散了，还不如跟着张川在大试炼中混个排名，提升自身实力。比去哥。随着三人的入队，张川亮出了队伍的时效 buff 车马联动，对三人说道：“你们把嗜血迷幻、折光粉尘、相位转移这3个技能分享给我，然后去无尽战阵中老实待着。不需要我们参加战斗吗？”乔成义一愣，他已经做好了和柳家撕破脸的打算。张川眼睛一斜，说道：“你们帮不上忙，我也不想和你们分享战利品，给我去无尽战阵中好好检讨一下，为什么要和我作对？”无尽战阵外，柳传义已经收到了炮灰队全军覆没的消息，摇头道：“太快了，实在太快了。虽然是炮灰队，但他们的等级的最低等级也有28，不应该败得如此之快。”想到这，他对一个斥候问道：“山隘中发生什么了？”那位斥候答道：“我们的人先是遭遇了寒霜陷阱的攻击，然后张川召唤了一匹烈焰古马，一波冲击就将队伍团灭了。没了吗？就这么简单？”柳传义有些不信：“我看到的就这些。”那位斥候摸了摸后脑勺，他是骑乘飞行坐骑查探的，由于不敢靠得太近，也没有看清具体细节。突然，他又想起了什么，说道：“那烈焰古马能召唤地狱骑兵，好像是有施加恐惧的技能。我们的前排骑兵还没冲到他跟前，就有人落马了。烈焰古马，这是什么坐骑？”柳传义微微一愣，身为超级富二代的他，各种坐骑和契约兽都见过，但唯独没有听说过烈焰古马。而一旁的楚玲珑却想了起来，这是传承召唤技能 A 级的，我在灯塔国见过，召唤的古马是黄金资质，属于极其稀有的技能了。黄金资质，那也不高吗？柳传义眼中露出了不屑。坐骑、契约兽这东西就跟豪车一样，资质为黄金级别的，连豪车都算不上，自然入不了柳传义的眼。若非是等级不够，他甚至能骑家里的梦魇马出来，那可是钻石资质的契约兽，不比烈焰古马强。不一样的。楚玲珑摇了摇头，烈焰古马是召唤兽，实力会随着主人的等级而提升，而且它有些不同，它是能通过某种仪，是突破资质的。这样吗？柳传义露出玩味的笑容，那不错，真希望这召唤技能是张川在大试炼中得到的，如此这匹烈焰古马就是我的了。说罢，他起身对传令人员说道：“准备第2次进攻，让我看他还有什么手段。”等等。这时楚玲珑却沉声喝止，对柳传义问之道：“柳公子，你还想用人去趟地雷吗？你安排的2批炮灰队里，有一半都是我江南学府的人。”炮灰队？别说那么难听嘛，他们是先锋队。柳传义有些尴尬笑道，心思被看穿了。2批炮灰队的人都是从2大学府中抽调出来了的，人数各占一半，这看上去很公平，但实际上却是在变相的削弱江南学府，他们存活的人数本来就很少，在同样的损失下，遭受的削弱却比东海要大得多。没想到这女人生的肥头大耳，心思却很细，被他发现了。柳传义心道，正想着应对之策，楚玲珑却开口了：“柳公子，我们干脆发起总攻吧，你一波波送人头，我们的士气也会不断被打击，就算顶着陷阱上，咱们人数有这么多，总是能冲进去的。”听到这话，柳传义长叹了口气。的确，第一波人进去没多久就全没了，这对士气的打击的确不小。要是第2波人也是一样的结果，那之后发起总攻时，大家怕是要畏畏缩缩了。而且就这个情况来看，楚玲珑是不会让自己的人再进去当炮灰的。该死！如果王德彪在的话，就能用机械师的远程火炮轰击，可这家伙竟然不参加。柳传义心中暗骂道：“北燕学府的人大部分都是机械师，要是他们以火力覆盖的话，足以将山隘炸平。可东海和江南学府加起来也没多少个机械师，根本形成不了规模。一直耗在这也不是办法，只有硬冲了。”想到这，柳传义冲所有人喊道：“现在发起总攻！重装骑士在前，盾战次之；所有法师治疗在后，所有咒术师现在开始施法，对无尽战阵进飞空、进回魔、进治愈。”说着，他又打开了地图，恶狠狠盯着无尽战阵中的红点，心道：张川竟然还敢待在里面不走，是在挑衅我。等会儿你想走都走不了。正想到这，他突然发现一个问题：无尽战阵中怎么多了3个红点？他们是谁？柳传义凝视向地图上多出来的3个红点，当看清他们的名字后，只感觉自己的肺都要被怒火烧化了。乔成义，火焰法师，38级，张川队；丁氏，幻影刺客，37级，张川队；贾乐生，萨满巫医，36级，张川队。3个叛徒，
竟然和张川组队了。柳传义愤然大骂，心中也有了不好的预感。奇怪，实在奇怪。先有织田信奈放弃围攻张川，后是苏晨星出卖联军的情报，现在乾隆小队剩余的3个人又加入了张川队，联合学府的人在搞什么？不会是设了什么套在坑自己吧？不管了，多3个人又能翻起多大的浪？想到这，柳传义对所有人喊道：“给我冲！拿下张川者，我个人再奖励他300万！”听到这话，联军顿时激动了起来，各自召唤出了自己的契约兽，按照刚刚排布好的阵型朝山隘涌去。而在这时，柳传义也召唤出了自己的契约兽，这是一匹俊美优雅的白色马匹，却长了一条酷似蛟龙的尾巴，像极了传说中亚龙众幻兽。楚美女，我们晚一点进去。柳传义给所有人打完鸡血后，对手持2把宣花大斧的楚玲珑说道：“他在战略上蔑视张川，但在战术上还是重视的。张川一直赖在无尽战阵中不走，肯定就是想和联军做个了断，冲在最前面的人大概率会遭到最有力的打击。他可不想面对满状态的张川。无尽战阵中已经被咒术覆盖，是不可能回复状态的。等到张川到了强弩之末，自己再进场也不迟。”谁知楚玲珑却嘿嘿笑道：“您就在坐镇中军大营吧，你那300万和张川的装备，我要定了。”说罢，他便骑着钢甲巨蜥，带着江南学府剩余的人马冲进了山隘。见此，柳传义嘴角勾起了一抹笑意。他当然清楚楚玲珑的意思，这婆娘想要亲手击杀张川，拿到其身上的物品后和自己谈条件。但是自己的主力都没有参与冲锋，除非他无伤干掉张川，否则他拿什么和满状态的自己谈？大队人马从蜿蜒的山隘中穿行而过，竟无一人发现隐藏在山壁之上的张川。在获得乔成义3人的技能后，他的能力又获得一次提升。嗜血迷幻本就是 B 级技能，因此没有提升，而折光粉尘和相位转移却是从 C 级提升到 B 级，技能强度上有了质的变化。折光粉尘 B 级技能，可打出一团满是折光粉尘的烟雾，遮蔽大范围区域。当身上附着折光粉尘时，将进入隐匿状态。天赋提升，隐匿状态只会在攻击或技能释放的一瞬解除，攻击或技能释放结束后将立刻进入隐匿状态，持续时间60秒。相位转移 B 级技能，消耗魔力瞬移，瞬移距离随魔力消耗决定。天赋提升，无技能 CD，1分钟内只每施展一次，魔力消耗量增加 50%。职业技能本身就很强了，经过提升后几乎成了神技。可惜我的天赋与职业不兼容。张川心道，不禁有些遗憾。鱼和熊掌不可兼得呀。正想到这，联军已经冲到了自己的脚下。张川随即召唤出弓箭，朝天空射出了一发火焰箭矢。这是在给叶卡捷琳发送信号，看到火焰箭矢升空后的3秒后，引爆所有寒霜陷阱。咻！一根燃烧着熊熊烈焰的箭矢破空而起，在空中炸成了一团橙色的火球。叶卡捷琳看见信号后，立刻默数3秒，随后挥舞法杖，喝道：“破！”砰砰砰！一连串的冰霜碎裂之音骤然响起，山隘中顿时刮起了剧烈的寒霜风暴，其中飞舞的冰晶犹如刀片般锋锐而又密集，若是毫无防备，肯定会被凌迟处死。然而，看到张川信号的可不只是叶卡捷琳，山隘中带头冲锋的楚玲珑也看到了，他当即让所有人做好了防御态势。仅仅是2到3秒的时间，各种防御技能便被施展了出来。法师们的护盾，祭司们的护体圣光，巫医们的快速恢复，都统统不要钱的往身上扔。再加上他们进入山谷前就喝下了元素抗性的药剂，张川进行布置的寒霜陷阱竟没有对他们造成显著的打击，仅仅是击杀了几个来不及防御的脆皮弓箭手。不过，张川也没有指望寒霜陷阱能够重创联军。连续的陷阱触发后，山隘已经完全被寒风所覆盖，山体之上也结出大量冰霜，其中温度更是骤降到了-50°C。此时，山隘中已经积蓄了大量的寒霜元素，只要能和这个骨澎湃的寒霜元素产生共鸣，张川就能召唤出大量的寒霜精灵。大量，具体有多大的量，张川也不知道。在此前，他的上限是同时召唤9个元素精灵。这一次，他想试试自己的极限在哪里。服用高级力量药水，力量加50；服用高级敏捷药水，敏捷加50；服用高级精神药水，精神加50；服用高级全属性药水，全属性加30；服用高级暴击药水，暴击率正 20%；服用高级急速药水，移动速度正 50%；服用高级寒霜抵抗药水，寒霜抗性正 30%。你已获得暴食 buff， 后续服用药水效果的效果降低 95%。哦，要喝吐了！决战时刻，张川也不节省了，总价值30万的高级药水一次性喝下，全属性立刻提升了180点。而在这之后，他又开启了提升全属性 60% 的阴魂技阴魂降临，最后再以2为一体将力量与敏捷的总和附加在了精神力上。在层层加码后，张川的全属性直接突破2000，精神属性在2为一体的加成下也达到了1000以上。至此，除了不可轻易使用的人皇血脉，张川的状态已经达到了极限。现在的他感觉自己前所未有的强大。只见其再次拉开弓箭，又朝空中射出一发雷电箭矢，对叶卡捷琳发出了第2个信号。做完这一切后，他便双手伸展，对下方山隘张开了五指，同时低声喝道：“召唤元素精灵冰霜！”嗡嗡嗡！随着剧烈的魔法能量荡开，山隘内的寒霜元素当即发出了尖笑声。此刻，联军中所有的寒霜法师都感受到了元素的咆哮。元素要暴走了！一位身处寒风中的寒霜法师喊道，他身上的寒冰护盾正在层层碎裂。这说明他已经控制不住山隘内的寒霜元素了。
不仅是联军中的法师，即便是拥有雪女王血脉的叶卡捷琳，此刻也有点把持不住了。她的冰霜羽翼正受元素影响，发出阵阵嗡鸣，隐隐有破碎的预兆。在这种程度的元素暴动之下，所有寒霜魔法都会获得加强，但前提是能在掌控住咆哮的寒霜元素，只能开启血脉了，否则根本控制不了寒霜元素。为了不掉链子，叶卡捷琳决然开启了还未完全掌控的血脉之力。金色的长发立刻变为了冰蓝色，白皙的皮肤也泛上了一层淡淡的冰蓝色光辉，配合上冰晶6翼，还真如双天使显圣一般。乔成一等三人看到这一幕后，都不禁有了想单膝下跪的冲动。太美了，实在是太美了！怪不得一直独行的张川愿意和叶卡捷琳组队，谁能拒绝得了冒险的旅程中有女神陪伴？换作是自己，就算是当舔狗都可以啊！就在乔成一胡思乱想的时候，叶卡捷琳已经召唤出了3股凛冽的冰霜风暴，皆是带着厉鬼哭嚎般的尖啸，朝前方山隘猛灌了进去。一时间，山隘中的元素暴动又增强了不少，恐怕其中的温度已经降到-60°C。在这极端的温度下，等级低下的职业者不用遭受任何攻击，便可直接化为冰雕，感觉要死了。狭窄的地形特殊让寒风更加肆虐，战士们盔甲皆是被冰霜所覆盖，寸步难行。火焰法师们不断的释放法术，想要提升温度，但却只能保住自己一方范围而已。联军里已经有一部分人进入了失温状态，他们嘴唇发紫，眼神迷离，随时都有可能昏睡过去。好在枯豪山脉地处龙域北方，气温本来就低，有不少南方来的参与者都携带了抗寒药剂，否则的话真的会一批批的冻死在这里。突如其来的寒霜风暴让联军阵型大乱，竟然都忘记了继续前行。这时候领头的楚灵龙高声喝道：大家别慌，利用山隘的地形以寒风阻拦我们，这仅仅是一点小聪明而已。我看张川的实力也强不到哪去，只要我们冲出去，前面就是一马平川。说罢，他又开启了自己的血脉，只见其肥胖的身躯剧烈抖动了起来，身上的脂肪以肉眼可见的速度消失，额头上也长出了一对酷似龙角的犄角，裸露在外的皮肤上更是浮现出了隐隐龙鳞。联军们看到这一幕都不禁傻眼了，200多斤的楚灵龙竟在血脉开启之后化为了一个身材曼妙娇小的女人，唇红齿白，五官精致，她竟然真的如名字一样，是个玲珑俏丽的美女。好，一道龙吟在山谷中声响起，所有联军都感受到血液沸腾了起来。这是怎么回事？我怎么感觉不冷了？一个战士望着自己冻僵的双手说道。就在刚刚，他冷得连双手巨剑都快握不住了。这时，一个江南学府的弓箭手说道：这是楚灵龙的血脉，据说是亚龙级别的魔物血脉，能以龙吼激励周边单位。亚龙级？那不得是史诗级魔物吗？可能比史诗级还高。竟然会有这样的血脉，那能控制得住？哎，那名弓箭手叹了口气说道：他当然控制不住，长时间开启的话很容易失控，到时候会敌我不分。如果不尽快干掉张川，遭殃的就是我们了。那得赶紧。不过有这么强的战力在，张川应该没有办法了。那战士一愣，赶紧手持双手举剑，继续跟随楚灵龙朝无尽战阵中冲去。可联军们才刚刚振奋起来，异变就发生了。山隘中的寒风再次凛冽了起来，并发出了叮叮叮的空灵声响。只见一道道身姿曼妙、身披薄纱的女子从寒风中画出，伸着惨白而又纤细的手，从各个方向朝联军们扑了过来。这是冰霜精灵，怎么是个女人的模样？联军中有人大呼道。在他们的印象里，冰霜精灵明明是个老妪的形象，而现在看上去竟然是如此的性感。不过这冰霜精灵的身姿虽美，面容却是如厉鬼般狰狞，转瞬之间便有不少人被其拖入了寒风中，随即就发出了凄厉的嘶吼。小心，这东西很凶。稍微冷静了一点的人当即摆开了架势。然而身边的出现的冰霜精灵却越来越多，起初还只是5、6个，可眨眼间便增长到了30个之多，且还在迅速增加。他们真就如同鬼魅一般，在狭窄的山脉中神出鬼没，配合着寒霜风暴的掩护，不断偷袭从后方偷袭联军的众人。顿时联军的阵脚再次大乱了起来，前进的步伐也彻底停止。而此时山壁上的张川已经召唤出了烈焰古马，手持长枪游龙，凝望下方。刚刚他也听到了刚刚的那一声龙吟，朝其望去，竟看到了一个身材玲珑、手持2把宣花大斧的少女。那不是楚灵龙吗？怎么变样子了？变身类技能，看来又是强大的血脉之力，有意思。见过织田信奈的八岐大蛇、叶卡捷琳的雪女王后，张川已经对强大的血脉是见怪不怪了。而且血脉再强有什么用？能强得过自己的人皇血脉？自己只是顾虑到漫天神佛，不敢轻易使用罢了。想到这，他对自己开启了嗜血迷幻，瞬间感受到了体内澎湃无比的杀意。这一刻，他好似回到了上一世，耳边响起了那连鬼神都敬而远之的冲锋号声。猛拉缰绳，烈焰古马昂首长嘶，来，入阵去也！随着一声大喝，张川瞪着布满血丝的双眼，跃马挺枪而出，朝山隘中的联军杀了过去。纵马踏岩，疾驰而下。张川与联军的决战正式开始。比去格，轰！烈焰古马如天火流星般砸下，瞬间震晕了10余名聚在一起的职业者。回旋斩！古马上的张川随即长枪横扫，画出了一道月轮辉光。砰砰砰！那些职业者还未从眩晕状态中醒转过来，又被长枪尽数挑飞了出去。4名脆皮的弓箭手更是在空中直接化为了白光，被一击秒杀。而那些防护稍后些的战士被回旋斩打成了半残，不接受治疗术的话，短时间内是无法战斗。张川来了！此时众人还沉浸在冰霜精灵的所带来的恐惧中，无法自拔。而在看到烈焰古马上
手持长枪的张川后更是吓得的胆颤心惊。他们是万没有想到，张川竟敢对百人战团发起反击。巨大的压迫感袭来，拥有人数优势的联军却是没有第一时间进攻，而是步步后退。面对单骑入阵的张川，他们竟有了种挑战首领级 BOSS 的错觉，而且还是那种百人团本的 BOSS。就在山隘内的联军们胆颤心惊之时，外界的直播间里却是一片欢呼雀跃。张川虽然没有开启英雄时刻的直播，但联军中可是有不少人开着啊。这一次可算是能从各个视角欣赏到他的战斗，可谓是全方位无死角的大饱眼福。不少自媒体都开启了录制功能，在数十个直播间中反复横跳，准备从各个角度将的战斗画面记录下来，而后如东关岭一战那样剪出一道高燃混剪大片，火遍全网。同时那些外国友人也是激动了起来，灯塔国更是临时开出一道专题节目，专门实时转播张川的战斗画面。不得不说，这个人再一次让世界惊讶了。虽然剑仙和书生的发挥不佳，但张川的进步仍旧是有目共睹。使用踏空步空战，瞬发密集的火球，在飞行中以身法躲避飞剑攻击，这些杂耍般的操作就是放在三转职业中能流畅完成的人都不算多。如此程度的进步已经不能用作火箭般行容了。回想4个月前，张川还是个默默无闻的守村人，等级也不过15，但却能以一己之力里让整个龙域为其奏响战歌。从那时起，世界就牢牢记住了张川这个名字，全球各方论坛上也有了他的一席之地，围绕他的争论更是一直没有停止过。许多人都认为龙域举国之力为一人奏响战歌，不过是一场自导自演的抗魔神剧罢了，其目的只是为了向世界展示国家的实力与文化输出。之所以选张川这个没有 S 级天赋的普通人为主角，估计是想激励龙域所有的年轻一代职业者。然而神剧终归是戏，很多人都预测张川很快就会销声匿迹，因为天赋的差距是无法弥补的，他的未来注定平凡。的确，自东关岭一战以来，张川就没有再公开露面了，真就像过气网红一般，热度逐渐下降，以至于在大试炼之前关注他的人都不算很多。直到他以一己之力团灭了大汉的明星队伍，热度才再一次涨了起来。此刻已经是油管、面书等国际社交平台上的超级话题，但是讨论贴就高达上亿。时隔4个月，我又能欣赏一场视觉盛宴了。龙域的川张加油！是啊，当时看他冲杀柴狗人时，我竟然有了热血沸腾的感觉，比看阿诺的电影还过瘾。但这次可不是柴狗人，是近100个等级与他差不多的职业者呀，他还能像上次那样大杀四方吗？直播间内，外国友人们都表现出了极高的期待，热情甚至超过了国内的川粉。当然，也有部分人表示怀疑，有没有可能？我是说可能，这上百职业者都在陪他演戏，毕竟敌方大部分都是龙域的人啊。此话一出，当即有人附和道：一个人单挑上百人，这想想都不符合逻辑吧？对啊，怕不又是一场神剧？龙域最擅长演这种戏了，就和我们擅长拍偶像剧一样。面对大汉观众的质疑，龙域的观众们也懒得反驳，反正都习惯了。啊，对，就是演戏，你们就当戏看了呗。如果是演戏的话，你们大汉被团灭的那个小队也是一群龙套了。还国民女神呢，在戏里竟没活过第1集。此刻各直播间里皆是热闹非凡，而无尽战阵的山隘入口中却是一片烽火雷电交加。张川出现的一瞬，虽给联军的众人带来了巨大的震撼，但他们毕竟是知名学府的优等生，在楚灵龙的龙吟激励下，更是快速调整好了心态，开始朝张川扑了过去。重装战士前压，狂战士冲锋，法师与弓箭手于后方远程输出，一时间各色魔法齐飞，山隘内满是炫目彩色光芒。魔能膨胀，面对汹涌而来的魔法，张川连眼都不眨一下，直接引爆身上的魔能护盾，将所有的弹道魔法弹飞，而后发动魔能装填，立刻又给自己补上一层魔能护盾。此时8名手持塔盾的战士已前压上来，后方也有着6名怒战士对张川发起了冲锋。再杀入敌阵不过10秒，张川便已是腹背受敌。不过这也是预料之中的事情，他要的就是山隘中所有人朝自己聚拢，而后用神机弩集中打击。轰！魔能膨胀再次触发，将前压而来的盾战成排推开。紧接张川又猛拉缰绳调转马头，朝着后方杀来的怒战士发动了冲锋。只听烈焰鼓马一声长嘶，通红的火光中，4名身穿腐朽盔甲的鬼灵骑兵浮现，皆是无声嘶吼，挥舞长刀，以张川为首协同冲锋。看到这一幕景象，那些怒战士瞬间不怒了。倒不是眼前的鬼灵骑兵有多么恐怖，而是在张川发起冲锋的那一瞬间，他们看到了一个隐隐浮现于他身后的法相。只见那法相正漂浮于张川身后，手持丈8蛇矛，目之所至，无不令人肝胆震颤。这到底是什么东西？好强大的气息！是什么？为什么他会有式神？巨大的压迫感先张川一步扑来，冲锋在最前的怒战士虽未停下脚步，但胸中的战意已经被浇灭了80%。经过大试炼的种种，联军的众人都已经知道了张川的实力非同一般，倒是没有一个人敢小看他。可却没有想到，他竟真的有以1当100的实力。轰！就这么一愣神的功夫，以张川为首的5名地狱骑兵已经杀到。这一刻，所有人的心中都涌出了森然的恐惧感。不好，是恐惧术！祭司快给驱散！冲在最前排的怒战士浑身一颤，只觉全身力气尽失，连手中长柄大刀都拿不稳了。然而他的话还没有说完，长枪便已从火焰中猛刺而来。轰！这名怒战士当即被贯穿身体，整个人竟是4分5裂开来，其残肢还未来得及落地，便遭到地狱烈焰的焚烧，化为飞灰。看到这一幕，所有人都吓傻了。虽说神域意志会恢复肉身，但化成灰后还能恢复吗？这是个有必要怀疑的问题啊！恐惧之上再添恐惧，
众人都不禁颤抖了起来。刚刚还被龙吟激励的众人，瞬间沦为了羔羊。如此一来，张川更像是虎入羊群，肆意冲杀。只见他不断挥舞长枪，大开大合地横扫着周遭的一切敌人，看上去没有任何的技巧可言。砰砰砰，刀兵碰撞之际，火花四射。怒战士们纷纷使出了的自己战绩，试图与粗暴横扫的长枪对拼。然而，在巨大的力量差距之下，竟没有人是张川的一合之敌。他们的武器不是脱手，便是碎裂。一个双持怒战被缴械后，当即开启血脉，化身为了狼人扑向了张川。可迎接他的却是因高速震战而发出龙吟般声响的长枪。噗呲，如挑死狗一般，张川将长枪灌入了狼人的胸膛，随后持枪的手臂猛地一震，大喝道：“崩！”劲道由枪柄传到枪尖，爆发出了开山裂石的破坏力。瞬间，那浑身黑色鬃毛的狼人便化成血雾。还有谁？在一连挑飞数人后，张川横枪立马朝身前众人喝道：“从开战到现在还不过20秒，来自神域意志的淘汰提示便在他耳畔不断响起，好似刷屏一般。恭喜，你淘汰了参与者，性质强，对方杀戮值16，掉落装备。恭喜，你淘汰了参与者，倪向阳，对方杀戮值15，掉落材料。恭喜，你淘汰了参与者，孟以晴，对方杀戮值39，掉落技能书。”在嗜血迷幻状态下，听到这些提示的张川更是杀性大起，一轮冲锋才刚刚结束，又驱动胯下古马掉头超朝那些被魔能膨胀掀开的盾战士冲去。此时鬼灵骑士已经幻灭，张川又恢复了单人单骑的状态，这倒是让联军的众人看到了一丝希望。说到底，这人的技能还是有冷却时间的，大家别怕，他再强也就是一个人，等到所有技能都用完了，看他还能拿什么战斗。身在后方的楚玲珑大声喊道，然而却没有一个人愿意上前抵挡张川。开玩笑，楚玲珑这说的不就是人海战术吗？是要让别人拿肉身去消耗张川的技能，他自己为什么不去？围攻张川又不是什么为国争光的事情，根本就没动力去牺牲啊。抱着这个心思，所有盾战迟钝缓缓后撤，眼看着张川杀到了自己的跟前。那看似坚固的塔盾在张川的长枪下犹如纸糊，仅是一次冲杀，最前方的盾战方阵就崩溃了。紧跟着遭殃的是弓箭手，他们闪的闪躲的躲，稍微慢一点的都会被一枪入魂，直接化为白光退出枯豪山脉。身处最后方的法师为了避免有伤，也不敢随意释放大范围魔法，都纷纷使用单体魔法攻击张川。可单体魔法也是需要施法精准的，在阵脚大乱的情况下，不少法师的操作都变形了，这导致大量前排战士遭到了友方火力的攻击，含恨退出了试炼。而治疗类职业者这边就更是手忙脚乱了，什么治疗顺序，什么定点驱散，完全顾不上了好吗？前排都是如麦子一样成排倒下，根本就不知道要先给治疗。总之，各种治愈术、增幅类法术士见人就扔吧，跟张川交过手的就没一个是健全的人。可笑的是，也不知是那位急昏了头的圣骑士，竟然给大杀四方的张川身上套了一层护体圣光。乱了，全乱了！楚玲珑看到这一幕，已经是万分后悔。早知道此人有这么离谱，自己就不该带头冲进来。不对，自己就不应该受苏晨星蛊惑，帮织田信奈来围剿张川，这都是吃了外贸协会的亏，鬼迷心窍了。而且，张川的颜值也不比苏晨星差，只是没有剑仙那般脱俗的气质，而且也不怎么爱打扮。但现在看来，这杀神般的英姿，倒是比苏晨星更有魅力。哎，竟然把一个帅哥得罪了，姑奶奶我血亏啊！想到这，苏玲珑不禁暗自摇头。不过事已至此，只能全力以赴了。骑在巨蜥之上，他再次张开双臂，仰天咆哮。瞬间，风云色变，骤然响起的龙吟彻底盖住风雪声与厮杀声。这一刻，山隘内的所有人再次振奋了起来，好似被这一声龙吟赋予了使命一般。好！阵阵杀喊声响起，刚才还慌乱逃窜的联军们顿时像换了一批人般，又朝张川包围而来，其眼中神色坚定无比，视死如归。不仅是他们，连张川也受到了这一声龙吟的影响，嗜血迷幻所带来的杀念尽是被驱散了，一同消失的还有那30%攻速与叠加起来50%伤害。好在阴魂降临叠加的状态还在，张川此时的伤害已经加到了70%，只要再进行30次攻击就能叠满100，施展断流战吼了。只不过不知道能不能撑到那个时候。受到龙吟的激励后，联军们纷纷镇定了下来，重新捡起了战术。前排压上，后排撤退，四散而逃的弓箭手们也攀上了山体，开始从上方对张川发起远程打击。咻咻咻咻！各色魔法剑矢袭来，遮天蔽日。见此，张川立刻引爆了身上的魔能护盾抵挡，但这已经是他最后一个护盾了。用完之后，短时间内不会再有任何的防御型魔法。轰！当魔能膨胀弹飞所有魔法剑矢后，围住张川的盾战开始一拥而上，犹如一座快速收缩的牢笼。同时，第二批剑矢与魔法也已到来。还是弓箭手最烦！望着遍布山壁的弓箭手们，张川暗骂一声，随即3段踏空步连续发动，最后再接一个相位转移，竟是瞬间跃上了50米的半空。轰轰轰！被留在原地的烈焰古马在一瞬间被轰杀成渣。被如此火力直接命中的话，即便是张川也不可能存活。还好是召唤兽，张川心中暗道，如果是契约兽受到这样的攻击，那肯定是要报废的。这一回合的攻击，张川略出下风，但跃至空中的他嘴角却露出了一抹笑意。只见山隘中的人都朝这边聚拢了过来，里3层外3层的将自己包围得严严实实。这样的局面正是张川想看到的。聚得差不多了，神机弩放！随着张川低射喝道，隐藏于无尽战争中的120台神机弩同时从折光术中显形，弩机整齐的调准方向后缓缓抬起。噗噗
噗！7200发沾满猩红毒素夺命箭矢陆续飞上空中，沿着抛物线朝山隘落了下去。从叶卡捷琳的角度看去，那就好像是一场暗红色的倾盆大雨。无尽战阵中，乔成义等人望着飞空而起的箭雨，竟有了种密集恐惧症的感觉。这就是张川为我们准备好的陷阱吗？这种弩箭的伤害不高吧？丁氏问道。的确，神机弩属于极前置技能，就算是被天赋提升到了 C 级，那和机械师的机关炮塔也差太远了，对二转职业者很难造成伤害。贾乐生点了点头，这帮参加大试炼的人装备还不错，箭雨看似气势逼人，实际上就真和下雨没什么区别，或许能威胁到一些薄皮大线的法师，但别人也是有防御性技能的呀。别瞎猜测，容易打脸。乔成义提醒道。丁氏和贾乐生的话虽不无道理，但他们还是太小看张川了。和苏晨星一样，自从上次被张川用幻术反噬后，他就一直在关注这个人。此人的强大不仅仅在于属性和技能，还有近乎从不失手的战术安排。无用功的事情，张川是不会做的。他猜肯定是这件史加毒素的组合，在入学大比中，张川就用这招覆灭了一整个哥布林营地。不过这次用在联军身上，效果恐怕不会那么好，除非是毒素更加强大了。想到这，他打开了自己的神域界面，果然在 buff 列表中看到了一个叫猩红毒素的时效 buff。时效 buff 武器淬毒猩红，为所有冷兵器淬毒，持续时间至大试炼结束。猩红，这种淬毒效果我还是第一次见。乔成义对贾乐生问道：“你听说过猩红毒素吗？”在神域世界中，毒素效果千变万化，光是效果大类的就被收录了上百种之多，其中包括寒霜、火毒、麻痹等等。每种毒素都有不同的效果，而且解毒方式也不同。一般情况下，职业者在下秘境时会携带一些较为常见的毒素解药，要是遇到了那些罕见的毒素，只能靠巫医的技能暂时缓解，等到出秘境后再购买针对性的解药。这也是为什么巫医的治疗能力远远不如祭祀，但仍旧是热门辅助职业的原因。贾乐生的职业就是巫医，对各种毒物还算是了解。当听到猩红两个字时，不禁猛地一愣，他有些激动道：“猩红？你说猩红？对啊，你没有看到队伍中的时效 buff 吗？所有冷兵器都被淬毒了，毒素效果就叫猩红。由于3人都加入了张川的队伍，因此也能享受他先前所获得的时效 buff。”贾乐生急忙打开神域界面，当看到武器淬毒猩红几个字时，不禁浑身颤抖了起来。而在这时，他们的耳畔也响起了神域意志刷屏般的提示：你的队友淘汰了参与者葛毅，你的队友淘汰了参与者邓静，你的队友淘汰了参与者林文睿，你的队友淘汰了参与者于开畅，你的队友淘汰了参与者袁文艳。击杀记录在眼前成排浮现，3人当即呆立在了原地，久久缓不过神来。这是发生什么了？乔成义喃喃道，望向山隘所在的方向。此时的山隘之内已经是哀嚎遍野，地上、闪避、尸体上，到处都插满了暗红色的箭矢。这些箭矢如倾盆大雨般突然降下，令山隘中的联军猝不及防。战士们纷纷举起盾牌抵挡，但却发现这箭矢竟有着毒素效果。被毒素击中的盾牌均是冒起了白色的刺鼻烟雾，没过几秒钟，整面盾牌便变得腐朽不堪，在后续的箭矢攻击下直接破碎。而身上的重甲也是与盾牌一样，只能防第一波的箭矢，但等到第2波箭矢降下时，身上的重甲就已经被腐蚀破坏，变得毫无防护能力。蓝色品质的盔甲尚是如此，就更不要说皮肉了。那被箭矢直接击中或擦伤的皮肉更是开始飞速溃烂了起来，眨眼间就看到了伤口之下的森森白骨。一个女生仅仅是侧脸沾上了一点飞溅的毒素，整张脸就迅速溃烂了下去，转瞬便化为了僵尸一般的形象。光是这惨状就足以让人破防了。一时间，整个山隘中都乱作了一团，已经没有人在意张川在哪了。他们在意的是能不能从这一轮轮降下的箭雨中活下来。法师、祭祀、巫医等辅助职业不断施展防御性魔法，奈何遭中毒的人实在太多，他们只能眼睁睁看着那些被箭矢射中的人逐渐溃烂，化为脓水。一些女生见到此景，更是捧腹呕吐了起来。在这轮突如其来的打击下，整个联军算是彻底溃散，仅有少数有能力规避箭矢或是具有抗毒属性的人还在挣扎求生。这其中就有楚玲珑，他的亚龙血脉天生拥有毒素抗性，其左肩虽已溃烂到脓水直流，但还不至于化出森森白骨。不过光是这一点已经让他崩溃了。他的血脉可是来自传奇级的魔兽饕餮，这种级别的魔兽被称为异蛟神都不为过了。而且亚龙众魔兽天生带有毒素抗性，自己的饕餮血脉更是百毒不侵，然而却依旧无法防御这箭矢上的毒素。这种情况只有2种解释：第一是炼制这毒药的人等级高到离谱；第二是该毒素的位格同于或高于传奇级魔物。不知为何，楚玲珑隐隐感觉到是第2种，这毒素的位格很高，是来自比饕餮更高的存在。这是时效 buff 吗？大试炼中这么会有这种东西存在？轰！半边身体烂透的巨蜥轰然倒地，楚玲珑也从其背上滚落了下来。此时他的身边已经没有多少人了，那些被箭矢射中或是沾染上毒素的人都在不可逆的腐败溃烂中死亡，化成白光消失。前一秒还拥挤混乱的山隘中，现在却是空空荡荡，仅剩下了零星几人和插满遍地的暗红色箭矢，都没了。毒素的侵蚀下，楚玲珑也是力气尽失，手中的2把宣花大斧重重地落在了地上，砸起了一阵尘埃。进入山隘的联军可是有90多人，却在这几轮箭矢攻击下全军覆没。张川，你到底是用了什么毒素？正当楚玲珑想到这，却感觉到了一阵凛冽的烈风吹来，抬眼望去，正是手持匕首奔袭而来的张川。快，实在是太快了！还未等楚玲珑做出回应，寒光便掠过他的脖颈，接着天旋地转，在最后的几秒钟，
他看到了自己那瘫软倒下、没有头颅的尸体。盔甲、兵器、盔甲，被猩红毒素沾染上的一切都冒起了阵阵白烟，犹如强酸腐蚀般，直到化为了脓水才停下。整个山隘中哀嚎阵阵，恍如人间地狱。观看直播的观众见此情景，皆是胆颤心惊。熟悉张川的人知道，他这是故技重施，这和当初入学大比时用寒霜毒素团灭哥布林营地完全是一个路数。依靠武器淬毒的时效 buff， 让前置技能神机弩拥有了强大的杀伤力。可是这一次的毒素未免也太可怕了吧？这是毒素吗？这简直就算是强腐蚀的硫酸啊！三爷这一波算是化学超度了。有哪位大佬知道毒素叫什么吗？我想提前准备点解药，这东西看着太吓人了呀！直播间内众人纷纷询问了起来。对常去秘境的职业者来说，毒素是除了魔物以外最大的威胁。每年因各种毒素而死的职业者都不在少数，特是经验不足的新人，除了被有毒魔物击伤以外，误入瘴气、采集花草都有可能中招。如果事先准备不够充足，很容易因一个微小的伤口而死在秘境中。对于众人的问题，很快就有一条金色弹幕回应道：“你们不用担心，这种毒素情况下一般接触不到，而且它也没有解药。”看到这条弹幕后，所有人都为之一震。金色弹幕，这可是四转大佬啊！没有解药，连90级以上的毒素都有对应解药了，这种毒素竟然没有解药，不会是什么生化武器吧？大佬，能具体说说这个毒素吗？我估计这毒素有可能是机密事项。众人七嘴八舌地讨论着，越说越玄乎。那位四转职业者却是很快回复道：“倒也不是什么机密，这种毒素目前还在研究中，不好下定论。但能确定的是，这毒素和一位异教神有关，是位格很高的毒素，一般情况下是遇不到的。”异教神，听到这3个字，众人皆是一怔。在当今世界，神域意志就是天王老子，是上帝，而在其之下的次级存在便是八圣灵与异教神。当下主流职业途径的力量之源，均是来自于八圣灵。所谓的异教神，则是某些隐藏职业或非法职业所供奉的对象。总的来说，异教神和八圣灵是同级别的存在。和这种东西扯上关系，那位格能不高吗？既然联系到神明，大家也都谨慎了起来，毕竟这东西有些敏感，可不兴在公开场合讨论，便也没有再继续追问下去，转而又开始寻找起张川的身影来。然而此时山隘中的职业者们已经是死得差不多了，他们的直播视角均已黑屏，张川也再一次消失在了大家的视野中。太快了，摄像师都没了，又看不到大哥哥了。昏暗的室内，一个女孩撅嘴嘟囔道，好似喜欢看的电视节目播到一半时被插入广告一般。在女孩身旁还有3个人，皆是身着黑色风衣，面对着巨大的分屏显示器，观看大试炼中的战斗。这4人组为2男2女，年龄不一。最年长的老者已是白发苍苍，但却是身材挺拔，犹如壮年。最年幼的那个女孩看上去仅有12、13岁的样子，留着西瓜头发型，看上去粉嘟嘟的，可爱至极。另外2个都是20来岁的年轻男女，男的面容俊朗，脸上带着玩世不恭的邪魅微笑，女的神情清冷，一身风衣都盖不住其火辣的身材。黑色风衣是他们身上唯一的共同点，显得极神秘又有力量。的确太快了，我还以为他真的有本事血战近百职业者，结果是挖了个大坑，给人全部活埋了。怎么说呢？只能说他战术用的好吧。面容俊朗的男子摇头笑道，好像是在看戏一般。能用战术也是能力，要换作是同等战力，你有这个脑子吗？白发苍苍的老者严肃道，对俊朗男子那玩世不恭的态度十分不满。而此时身材火辣的年轻女子为其辩解道，大叔别这么说，张川若不是有我主猩红女士的力量，也不可能完成这个战术。被称作大叔的老者摇了摇头，说道，我只想知道他自己是怎么逃出剑雨的打击范围。对啊，剑雨的打击范围这么大，大哥哥是怎么逃出去的？女孩两眼放光，像是发现了新奇的事物。老者摸了摸工整的络腮胡，说道，我记得他的位移技能有闪现、引流分、身、3连滑步，不过这些技能加起来也就能瞬一个40米左右，逃不出剑雨的打击范围。年轻女子眉头一皱，难道是相位转移？在剑雨落下之前，我看他身上闪了一道蓝光，这跟相位转移很相似。俊朗男子依旧是一副玩世不恭的态度，笑道，不对吧？相位转移虽然没有吟唱时间，但传送距离是根据魔力消耗来的。以2转菜鸟的魔力，最多在100米之内传送，这还是逃不出剑雨的打击范围啊。说罢，他又略带鄙视的补充道，而且相位转移是法师1转后的通用技能，他一个五指散人也学习不了。张川的身影消失，4人也有了更多的时间闲聊，可讨论来讨论去，还是猜不透他到底是做了什么，才能在瞬间逃离被剑雨覆盖的山隘。用淬毒箭矢覆盖山隘，张川这个坑挖的实在太大了，要想跳出去，起码有能瞬移3、400米的能力，包括他自己。在刚刚也有不少法师想用相位转移撤退，但最远的也只移动了5、60米，依旧是没能逃开剑雨的打击范围。这时等于蹲在凳子上女孩突然站起身说道，我知道了，大哥哥的魔力比普通的2转职业者要多，你们说有没有这种可能？俊朗男子耸了耸肩说道，这当然有可能，但要多到能用相位转移瞬移3、400米以上，至少要有2000的精神属性。你觉得他可能有这么高的精神属性吗？白发老者微微一怔，喃喃道，难说啊，这个人很可能会主导龙域的崛起，这对我们对大汉来说都不是什么好事，否则青瓦阁也不会默许我们派人去狙杀他。默许不过是没能力阻拦罢了。俊朗男子笑道，我们想做的事情还需要他们答应。正说到这，4人前方的分屏荧幕再次亮了起来，这一次又是来自大试炼参与者的视角，而地点似乎是在无尽战阵的山隘之外。4人赶忙凝神望去，
这些第三视角均来自于山隘入口处的剩余联军，也就是柳传义的主力人马。在他们的视角中，张川正以极快的速度朝中军杀来，其目标正是联军的真正指挥柳传义。无尽战阵之外，所有人均是面色惨白，满脸的愕然。此刻，他们都从不同的渠道中获知了一个消息：进入山隘中的人全军覆没了。有的人是通过机械师的无人机看到了整个过程，有的人是通过纠缠宝石的传音获悉，而有的人则是凭自身的直觉。是的，在远远看到那一片暗红色乌云升起时，柳传义就有了极其不好的预感。下一秒，他便在神域界面中的杀戮榜中看到了张川飙升的杀戮值。在楚灵龙进入山隘之前，张川的杀戮值就已经高达54。战斗开始后，短短10余秒内，这个数字便涨到了78。而当那片暗红色云雾降下之后，张川的杀戮值竟然直接达到了152。第二批进入山隘的队伍总共才97人，经过简单加减便可得知，他们此时存活的人已不足10个。张川竞争的以1人之力灭掉了近100人，在大试炼中拿到破100的杀戮值，这是史无前例的第一次。他到底是怎么做到的？虽然不在风暴的中心，可通过无人机的画面，柳传义对山隘中发生的事情仍旧十分清楚。但是他的心中还是飘满了问号，有太多不合理的事情了。为什么黄金级的烈焰古马会那般强大？为什么神机弩能放置这么多台，而且不被发现？为什么剑矢上的毒素连元素护盾都能腐蚀？这些都是为什么？张川到底是个什么样的怪物？想到这，柳传义不禁全身站立了起来。与他一样，剩余的50余名职业者也是面露惧色，有的人聚在一起商量着脱离战团了。而柳传义身边的几名亲卫也对其劝道：“柳少，咱们要不先撤退吧？这张川的确是有问题。”然而，正所谓不见官，才不掉泪。柳传义虽然恐惧，但考虑到自身的利益，仍旧是迟迟不肯下令撤退。这一次围剿张川失败，对他的打击太大了。总计170-80人的战团围剿张川一个，竟还被他反杀了130多人，这样的战绩谁能打得出来？而现在又是全世界的直播，全世界晒脸，如果就这样宣布撤退，那他的人生可就全毁了。回去后就成了柳家废少好吗？撤退肯定是不能撤退，那太丢脸了。张川能击杀那么多人，还是借助了神机弩与寒霜陷阱，只要我不主动进去，他也不敢杀出来。如此的话，还不如等在这里，让他自行离开，这样事后还有余地编造个说法。想到这，柳传义舌头打卷，对众人说道：“大家别慌，他们是中了张川的陷阱才惨败的，而设立陷阱也是需要时间，张川不可能再有时间布置陷阱了。等我们用无人机查看一下他的状态，再做打算吧。而且我们还有40-50人，优势在我。”柳传义这话说的他自己都虚。经过刚刚的战斗，他完全有理由相信张川是有能力团灭战团最后一波人的。毕竟这人身边还有叶卡捷琳，还有乔成义、丁氏、贾乐生，这是一个完整的队伍，实力都不差，且士气正盛。而战团这边剩余的人都下蔫了，就算有实力，估计也发挥不出来。如果张川他们真的敢杀出来，那这群人怕不是要望风而逃，那时候还会留在自己身边的，恐怕不会超过20人。撤退吧，丢脸；不撤退吧，心里又慌。正当柳传义如坐针毡之时，突有一人大喊道：“不用无人机去查看了，张川已经杀出来了。”什么？柳传义猛地一哆嗦，凝神朝山隘入口处看去，只见天边正有一只战鹰俯冲而来，而战鹰上所立着的人正是张川。妈耶，他是杀疯了，连我们都不想放过。跑吧，这人是怪物。张川出现的一瞬，战团剩余的众人便轰乱了起来，一时间大批人飞身上了坐骑，朝反方向落荒而逃。此时的柳传义才知晓什么叫做世态炎凉，那些敢直接抛弃他的，都是认定他在柳家已经凉凉。既然是废少，那就没有利用价值了，更不用为了他与张川这个大魔王交手。转眼间，柳传义的身边就只剩下了24人，这其中有9人是他的队友，另外的15人也是和东海柳家有着极其亲密的关系，碍于情面才没有直接抛弃柳传义。患难见真情，拼了！在被张川一人包围的危难时刻，柳传义的心中反而生出了一股豪迈之情。前面的确败得惨烈，但自己要能以20人拿下张川，那也一样达到了目的，说不定还有机会将锅推在楚灵龙的冒进之上。毕竟说要直接冲进山隘的可是他。想到这，柳传义的眼神当即坚定了下来，对身边人说道：“你们能留下来，刘某很感激。等我出去了，每人奖励100万。要是能拿下张川，他身上的东西就都是我们的了。我刘某绝对会将最好的让给你们。各位，我们再拼一把。”这番话说的柳传义自己都热血沸腾了，而留下来的那些人也是双眼放光。他们馋的并不是柳传义说的100万奖励，而是张川身上的战利品。这个人刚刚杀了100多人，相当于是获得了整个战团在大试炼中得到的战利品。如果能将他吃掉，那这些战利品就属于他们的了。想到这，剩余的22人军士兴奋的两眼血红，统统开启了自己的血脉之力，摆开阵势，准备和张川来一场终极对决。见到柳传义等人还敢摆出架势迎敌，张川不禁有些愕然。他们非但不投降，竟然还打算朝我反击，一直这么勇敢的吗？有点意思。此时嗜血迷幻的效果已经褪去，因事先服下了解药，张川并没有陷入副作用。这时的他比在山隘中时更加冷静，不能让战鹰再靠近了，他们的对空能力应该很强。俯冲而下，张川已经看到了有3-4个弓箭手拉开了长弓，其使用的箭矢都是带有魔法效果的元素箭矢。这种箭矢可能破不了魔能护盾，但若是射在奥尔良身上，那绝对是一击必杀。
加上二转弓箭手有箭矢追踪的能力，他也没有把握能100%避开箭矢，因此空对的对张川来说并不占优势。现在烈焰古马已经进入了长时间的惩罚冷却，如果奥尔良再出事，那他可就没有远距离机动能力了。虽然叶卡捷琳还能飞，但总不好踩在他背上吧。想到这，张川直接从战鹰身上一跃而下，于自由落体的途中开启了阴魂技神魔烈焰。阴魂技是可以叠加使用的，在山隘中的战斗中，他已经完成了阴魂降临怒气累计，基础伤害增加了100%，同时也具备施展断流战吼的条件。不过张川并不打算直接释放断流战吼，100%的伤害加成已经足够让他享受杀戮的快感了。熊！随着神魔烈焰的开启，化身为暗星的张川犹如一颗流星，拖拽着紫色火焰朝地面砸了下去。轰！尘埃四起，紫焰升腾，这既映着路，直接将直播间内的众人给看傻了。这登场也太霸气了吧！我记得南宫晓就是从这个高度摔下去的，那都成肉泥了。而张川还是俯冲下来，他的体质已经强到这种程度了，不应该啊！他的属性到底是出什么问题了？就在众人惊叹之余，张川已完好无损地从紫色的烈焰中走出。只见他的黑色斗笠已经背在了身后，露出了蓝紫色的碎发，眼中亦有幽蓝的火光闪烁。其额头之上更生出了一对犄角，好似魔尊降世。众人看到此番外观变化，都有了同样的猜想，这应该就是张川的血脉之力。这是什么血脉啊？看上去很不简单，有点像是恶魔族的血脉，但魔族身上的火焰是红色的，而且犄角的形状也有不同，会不会是变异的恶魔族血脉？职业者的异族血脉均来自于魔物，其中也不乏有些血脉产生了突变，例如精灵中的魅精灵，兽人中的红皮兽人，巨魔中的脓疮巨魔。这些突变的血脉比普通血脉更加稀有，也更加强大，当然失控的几率更是高出了许多。恶魔族的血脉本身就极其霸道，若是真是突变品种，那估计每时每刻都有失控的风险。川神就是川神，连血脉都是突变的，一个五指散人能完成这样，也算是史无前例了。且不说力量强不强，这血脉外观就已经满分了，真是既霸道又帅气。再看一眼我的哥布林血脉，我都想一头撞死。众人胡乱猜测之时，张川已经扛着重剑朝柳传义等人走了过去。对，他是走过去的，不疾不徐，但每一步都踩在了柳传义的心脏上，在此威压之下，他都感觉自己快要窒息了。我掩护，你们用耐招。一个化身为巨人的职业者挥舞起巨斧，率先朝张川发起了冲锋。5米之高的身躯配合上同色盔甲，令其看上去就像是一台龙玉风格的重装机甲。此人名为谢文石，是柳传义队伍中的主坦。他拥有 S 级天赋山岳之力，可将全身重量的转化为力量与体质。因此他在选择武器与护甲时，首要看的不是属性加成，而是重量。对一般职业者来说，装备的物品重量超出力量所承受范围时，便会获得负重惩罚，行动速度减缓 80%， 且无法使用技能攻击。可谢文石却能将重量转化为力量与体质，吨位越大，伤害越高，血条越厚。这放在同样是天骄云集的东海学府，也是怪物一头。而其拥有的泰坦族血脉之力，更是能将身体巨大化，再次成倍的增加体重。叠加之下，他的力量与体质足以媲美3转职业者，因此他才会在张川面前有主动出击的勇气。随着谢文石的一声怒吼，其他人也有了动作。4名开启精灵血脉的弓箭手已经拉开了弓弦，同时他们也相互看了一眼，似乎在用眼神沟通着什么。很快，元素力量便在他们的弓弦上涌动了起来。火焰、雷暴、旋风，其中3人所使用的元素力量正好互补。风助火势，火附风能，雷暴轰鸣于其中。3道闪烁着不同元素效果箭矢交织于一起，朝着张川急射而去。魔能膨胀，轰！当狂暴的元素力量撞上魔能，立刻发生剧烈的爆炸。飞沙走石之间，张川依旧是毫发无伤的从烟尘中走出，对于刚才的攻击似乎是毫不在意。就这，你们没有吃饭药？张川扛着重剑，不疾不徐地走着。此时的他多少有些膨胀了。刚刚击杀近100人，灭掉的团队足有15支。撇开巨量的掉落装备材料不谈，他还从这些队伍的身上获得了时效 buff， 什么元素抗性、快速施法、冷却减免，能想得到的被动几乎都有了，而想不到的被动也有不少。诸如一个叫受虐狂的时效 buff， 能将所有抵御或受到的攻击转化为自己的伤害加成。刚才的3道魔法箭矢就已经为他增加了 6% 的伤害加成。那3位弓箭手见自己的攻击被抵挡，神色倒也如常。元素箭矢是2转弓箭手最常用的技能，与普通攻击差不多，他们当然没有指望能靠这种技能击败张川，他们只是想尽量的消耗张川的防御与位移技能，为后续攻击做好铺垫。又是2轮齐射，交织的魔法箭矢依旧是被魔能护盾挡下，双方好似进入了弱智般的回合制战斗。你攻击，我抵挡；你再攻击，我再抵挡。看上去两边都不太聪明的样子。而在第3次魔法箭矢齐射时，就不仅仅是风、火、雷3种元素在嗡鸣了，其中还新增加了一支闪耀着刺眼光芒的箭矢。车慧贤是一个来自大汉的留学生，就读于东海学府，拥有 S 级技能的他，能在张弓的同时不断积蓄伤害，这一点对任何技能、任何元素都有效果，因此他才没有在第一时间射出箭矢，而是在另外3人不断攻击张川时，在弓箭上蓄能烈阳元素。面对张川的包围，众人虽是有些慌张，但要说完全失了阵脚，倒也不会。短短几秒钟的时间，他们便已经互通眼神，拟定好了战术。对于弓箭手来说，任务只有2个：一是尽可能消耗张川的防御能力，
二是要封住其走位闪躲的空间。至于真正的伤害，还是要交给战士与法师。嗡！弓弦上发出了剧烈嗡鸣，车慧贤那高挑的身形已经完全没入了刺眼的强光之中。而在此时，一个身穿冰蓝色法袍的冰霜法师也高举起了法杖，准备对张川发动攻击的可不仅仅是弓箭手，6名元素法师也在吟唱着魔法，另有4名刺客也是隐匿身形朝张川包围而去。而这位身着冰蓝色法袍、手持银质法杖的法师，刚刚吟唱完了一个 B 级大型魔法冰晶囚笼，只见一块块镜面般的冰面正在张川周围凝结，仿佛是要为困住他一般。然而这些镜子之间的缝隙很大，根本无法困住人。张川甚至能通过缝隙看到车慧贤正在积蓄的烈阳剑矢，光元素的魔法剑矢吗？这组合技能有点水平。看到如此刺眼的强光，张川立刻联想到了这些环绕自己周遭的冰晶镜面的作用。反射，这些冰晶镜面能反射强光，只要在这冰晶囚笼之内，就会受到这烈阳剑矢的多段打击。想到这，张川当即施展相位转移，从所谓的冰晶囚笼中闪现了出来。而几乎是在同时，呈半圆形分布的冰晶镜面却是突然展开，飞向了四周。咔咔咔，数十片冰晶突然碎裂，化为了无数破镜碎片，飘零在了张川周围。在此时，那散发着刺眼强光的剑矢中终于离开了弓弦，朝着张川急射而来。没有破空之音，没有尖锐风声，烈阳剑矢的飞行速度已经超越了音速，如同一道激光朝张川的方向射去。然而这剑矢的目标并不是张川，100米开外的距离，车慧贤竟准确地击中了一块飘零的冰晶碎片。一时间，那颗冰晶碎片也爆发出了刺眼的光芒，通过不断的折射，带有杀伤力的光线瞬间在飘零的冰晶碎片中折射了起来。在这之中，哪怕就是一只蚊子都要化为灰烬。而且这些不断折射的烈阳激光还属于多段伤害，单凭一层护盾根本不足以完全抵挡。这就是柳传义等人的杀招，不久前还用此招秒杀了一头50级的 BOSS。当然，这招也需要一定的准备时间，若非是张川强行装逼，朝他们不疾不徐地走过来，还真不一定能施展得出来。看到此处，柳传义不禁哈哈大笑了起来。没想到，万万没想到，自己看似必输的局面竟是被盘活了。纵使张川再有能力，也不可能在范围如此之大、攻击频率如此之高的大杀招下存活，这纯属是他自己给机会了。而且柳传义等人的进攻到这里还未结束，火焰法师、风暴法师、魔能法师的吟唱也已经完成。只见密集的火雨从天而降，覆盖在了刺眼的光之法阵之上。魔能漩涡将火雨汇聚到了一处，引发了第2波连环爆炸。而狂躁的雷暴也在这魔能漩涡中肆虐了起来。烈阳、火焰、风暴、魔能4种能力在同一范围内爆发，在那片区域，怕是蚊虫都要化为灰烬。看到这一幕，直播间的观众也急了。张川是怎么回事？明明快速冲过去就好了，为什么一要步步走过去？这不就是给法师们吟唱魔法的时间吗？看来是真的膨胀了。组合攻击一般都需要准备时间，而一旦发动，是很难防御和躲避的。真是阴沟里翻船啊，可惜了。一时间，大量弹幕涌出，满屏只有2个字：凉了。轰轰轰，光线不断在冰晶间跳跃，火雨倾盆下，雷暴疯狂肆虐。看到这壮观的场景，柳传义的嘴角也勾起了一抹笑意。他在等听到淘汰张川的提示。然而等到强光消失，火雨停歇，大地上升起滚滚烟尘，他依旧是没有听到神域意志的提示。这代表张川并未被这一套组合技击倒。不是吧，50级的 BOSS 都能秒杀，竟然干不掉他。柳传义满脸愕然，对前排战士吼道：小心，他还没死，快包围上去。此时其他人也是一脸错愕，难道张川还有能力躲避如此范围的攻击？不，这组合技不仅仅是范围大，攻击速度也很快，就算是用瞬发的相位转移，也不可能快得过光吧。带着心中的疑问，所有战士都朝前方凝望了过去，那里正升腾着熊熊火焰，地面都化为了焦土，哪里还有张川的身影？突然一道惨叫声响起，只见一个弓箭手瞬间被金色的火焰所吞噬，未等众人反应过来，又是一连串的金色火球砸下，在地面上炸出了一团团金色烈焰。众人猛地抬头望去，不禁都倒吸了一口凉气。张川竟然又出现在了空中，组合技用得很好，下次不许用了。张川目露凶光，接着2段踏空步的助力，朝着车慧贤俯冲下去。这个女人是在大试炼中第一个伤到自己的人。俗话说，流水的元素护盾，铁打的相位转移，这个地级通用技能是法师少有的位移技能。虽然魔力耗费极高，但无论是引导手势还是咒语都极其简短，可以看作是瞬发技能了。在张川的天赋加持下，B 级的相位转移更是不需要任何的施法引导，仅需心念一动便可施展，而且还将其本就短到只能成为延迟的冷却时间彻底归零。撇开魔耗不谈，它的实用性比稀有的闪现更强，唯一的劣势仅是无法穿越直线上的障碍。没错，相位转移不是隔空传送，而是直线移动，只不过是移动的过程肉眼不可见罢了。因此张川在使用相位转移规避刚才的组合技时，仍旧是遭受到了烈阳激光的打击。当张川看到强光闪烁时，箭矢便已经射中了冰晶碎片，跳跃折射的光线立刻从各个汇聚到了他的身上。魔能护盾在多频次攻击下瞬间碎裂，咒随心动，张川立刻发动了相位转移，但心念再快也快不过光。在这肉眼无法察觉的直线移动过程中，他还是受到了烈阳激光的伤害。破防的那一刻，张川连学府的论文标题都想好了，论实践证明相位转移的速度慢于光速。数十道烈阳激光击碎了魔能护盾，直接穿过了张川的身体，为其带来了轻微的灼痛感。没错，
仅是轻微的灼痛感。这些激光都属于烈阳伤害，不仅能灼伤肉体，更能灼伤灵魂，对亡灵还是有高达 50% 的伤害加成。此乃8圣灵之一美瑞蒂亚的力量。这位圣灵象征光明，抵挡一切污秽，为黑暗带来拂晓，因此也被称作是破晓圣灵。然而，张川恰好就有一个 S 级成就天赋，名为破晓者。张川以相位转移来到高空之上，应是下方众人。身为破晓者的他，自带烈阳抗性，又有远超同级职业者的体质，车慧贤的烈阳激光无法对他造成实质的性伤。嗨，如果没有风暴、火焰、魔能3种魔法力量加持，他甚至都不想用相位转移闪避。毕竟在受虐狂的 buff 效果下，这些激光可是能给自己叠不少伤害。你受到了一次烈阳属性攻击，伤害增加 2%。你受到了一次烈阳属性攻击，伤害增加 2%。累计受到61次攻击，伤害增加 122%。要是刚刚不闪的话，可能已经叠加到 320% 了。可惜，张川长叹一口气，他的确很想叠出一个极限伤害来玩玩，但这毕竟是在战斗中，也不能一直游戏下去。虽说自己的实力足够把控全局，但也有正事要做，玩到时间就到结束吧。想到这，张川猛蹬空气，弹射起步，整个人瞬间便化作一道蓝紫色流火，朝着车慧贤直攻而去。自大试炼以来，除了受雪女王控制的叶卡捷琳，还没有任何一个职业者能真正破开张川的防御。这个女人算是达成了特殊成就，因此张川要奖励她一个腰斩。面对俯冲而来的张川，众人感觉都快要窒息了。明明是身高1米8的正常人从空中落下，但却带来了陨石般的压迫感。主修敏捷的车慧贤更是愣在原地，呆若木鸡。这套组合技自开发成功以来，就没有任何活物从里面逃脱出来过。是闪现吗？不，闪现的距离只有10米。一时间，车慧贤脑中思绪纷呈，竟忘记了闪躲。如他所想，除了能够传送的闪现以外，没有什么技能能快过光的速度。就算有，也不是张川这个等级能掌握的。如果仅是使用相位转移，那也是硬扛着烈阳激光快速移动，不用等技能结束，人就该化成灰了。可看张川现在的样子，却是完好无损，明显是规避掉了所有伤害。这怎么可能呢？他是怎么逃出去的？就是这么一愣神的功夫，张川已经杀到了头顶。此时的车慧贤才反应过来，自己还在战斗之中。不过他已经没有了任何的战斗欲望，甚至有点想叫停战斗，好好对张川咨询一番。傻 X， 你在发什么愣？见车慧贤一副思考人生的模样，柳传一急的破口大骂了起来。看到张川俯冲而来，众人虽是惊惧，但也都在第一时间散开，做好了迎敌准备。然而队伍里的核心输出却是愣在了原地，一动不动。这本来这就算是一场超纲的 BOSS 战了，要是再少了核心输出，那还拿什么和张川打？就在这千钧一发之时，车慧贤的身前却是多了一道山丘般高大的身影，正是开启了泰坦血脉的谢安石。他就如一台人形机甲般护在了车慧贤身前。与此同时，一旁的法师与辅助职业也纷纷施法，竭尽所能的为谢安石添加护盾。石化肌肤、巨能护盾、冰霜护甲、光之守护。瞬间，谢安石的身上绽放出了各色光芒。通过天赋与血脉的配合，他的体质已远远超出了正常范畴。39级的职业者若是不算装备，总基础属性也不过才300左右。而谢安石光是体质这项属性就高达350点，再加上重重护盾技能的保护，就算是50级 BOSS 的全力一击，他也能接下。此刻的谢安石已是信心大增，甚至敢于仰头直视张川。只见他一把举起了城门般的大盾，朝空中吼道：“来啊，有本事就破我的左！”轰！谢安石最后一个字还没有说出来，一把古朴的重剑便砸在了他的巨盾上。噗！剑盾撞击之后，当即一阵暗红色的气浪汹涌荡开。此刻，所有人都感觉到胸口被什么东西猛捶了一下，全身气血都被震得翻涌了起来。距离最近的车慧贤更是被气浪掀出了10米有余，落地后就呕出了大口鲜血，躺在地上抽搐没一会儿，就化作了一道白光消失。而硬抗张川攻击的谢安石却是消失在了原地，好似人间蒸发了一般。这是发生什么事情了？那个泰坦血脉的人怎么突然消失了？昏暗的室内，身着黑色风衣的4人组仍旧在关注着张川的战斗。作为4转职业者，他们理应看透张川的所有招数，可受显示设备的帧数限制，却是错过了不少细节，一时间竟都没看出谢安石的去向。沉默片刻后，蹲在凳子上女孩突然开口道：“应该是气化了吧？”气化。听到这话，3人都有些不解。女孩皱了皱眉，好似不知道要怎么形容自己的想法。恰好在这时，角落里有一只老鼠经过。见此，女孩双目一亮，欣喜地伸出了小手，朝老鼠指了过去。砰！只听一声闷响，那老鼠竟是瞬间化作了暗红色雾气，随着小股气浪扩散开。一时间，整个昏暗的室内都弥漫起了血腥味。另外3人皆是眉头紧皱，眼中露出了惧意，而女孩却一脸天真说道：“应该就像这样，砰的一下就气化了。”白发老者微微一愣，算是明白了。刚刚剑盾相撞后所掀起的气浪的确是暗红色的，也就是说，张川这一击直接把那个开启泰坦血脉的盾战士给挫骨扬灰了。这伤害已经超过3转职业者了吧？俊朗男子也是领悟到了女孩的意思，秒杀一个2转盾战并不是什么稀罕事，可直接锤成血雾还是需要点本事的。这证明伤害已经是溢出到了恐怖的地步。昏暗的室内一片沉默，4人都陷入了思考之中。突然，女孩跳下的凳子朝黑暗中走去，一边走还一边嘟囔道：“好没意思，不看了，期待大试炼能早点结束，让我当面会会他吧。”结束了，我的大试炼已经结束了。在阵阵耳鸣声中，柳传义绝望想到，而他的那些队员们也是面色惨白，满脸惊惧。
身临其境的他们自然知道谢安石去了哪里。在刚刚那股扑面而来的气浪中，有着股浓烈的血腥味，只要稍微有脑子的人都能猜出那是为什么。能接下50级 BOSS 全力一击的盾战，竟在张川的3段蓄力下直接雾化了。这是什么级别的伤害？3转职业者都做不到吧？张川到底是有多少级？为什么能强到这个地步？难道他真的能在神域意志下开外挂？神域意志不管吗？就在众人同时在怀疑人生时，张川的身影已经在四散的烟尘中缓缓显形。他仍旧是扛着重剑，不疾不徐走了过来，但没走几步，却又是在一阵蓝光闪烁中消失了。是相位转移。众人见此，皆是心头一震。不等他们凝神寻找张川的身影，就见一道蓝光在队伍的后排闪耀了起来，而手持重剑的张川也从蓝光中冲出，降临在了一名女祭司的身后。唰！重剑丝滑地斩过了女祭司的细腰，在地面上撒下了一道优美的血色圆弧。未等那断成2截的身体落地，张川的身上却又是泛起了蓝光，没有任何的施法手势和前摇动作，就像是空间跳跃般，他又来到了一名弓箭手身前。噗呲！这一次重剑是斜劈而下，弓箭手的上半边身体落地时，双腿还是保持着站立姿势。如此反复，张川伴随着闪耀的蓝光，如明灭的灯火一般，不断的现身、消失、再现身。每次现身时，都会一剑带走一人，然后又继续下一位，不做片刻的停留。随着张川不断的手起刀落，柳传义的同伴们一个接着一个的被送出枯豪山脉。当然，这些人也不是没有反抗过，他们有的在身边施展范围魔法，想要以火力覆盖张川；有的不断转身调整架势，想要给张川来个格挡反击；更有的召唤出了坐骑，头也不回的逃跑。可在无冷却、无前摇的相位转移之下，根本就没有人能和张川拉开距离。此刻，他就像是一个能够随意穿梭时空的高维生物，在对低维虫子们进行降维打击。相位转移本就是个瞬发技能，是近战职业者们梦寐以求的突进手段。单论进攻性来说，甚至比闪现更好用。毕竟闪现的距离有限，只要稍加防范，也并非是应付不了。而相位转移却是无距离限制的，只要魔力够，瞬一个50-60米都可以。可惜这是个法师通用技能，近战职业学习不了。就算是能通过车马联动这种时效 buff 分享得到，以战士的魔力值也瞬移不出几米。然而张川的精神值已经破千，更有各种回魔增加魔力上限的时效 buff， 根本不用担心魔耗的问题。一个近战伤害爆表的人能无限制使用瞬移技能，这意味着什么？这就是妥妥的 bug 呀！在 bug 面前，任何的努力都是徒劳的。随着最后一名队员倒下，空荡荡的平原上就只剩下了柳传义和张川2人。记得前一刻钟时，这平原之上还聚满了职业者，指挥上百人的战团，这是柳传义人生中最为高光的时刻。而转眼间，100人战团竟被张川给当魔物刷完了，自己也在全世界观众面前被他削成了光杆司令。不过此时的柳传义却是松了一口气，甚至不再担心自己会因战败而变成了柳家废少了。毕竟锤爆自己的又不是一般人，这一点想必全世界都看到了。面对这样恐怖的对手，就算是被按在地上摩擦，就算是被打出屎来，那都是虽败犹荣好吗？想到这，柳传义的脸上不禁浮现出了安详的笑意，抬眼望向了张川，哥，动手吧。哎，张川微微一愣，自己把柳传义留到最后，就是想折磨折磨他，这怎么还满脸安详了呢？不挣扎一下吗？不挣扎怎么能兴奋呢？好没意思啊！你不怕我吗？张川皱眉问道。当然怕。柳传义苦笑道，但我没有办法。那你不怕身败名裂吗？张川又问道。柳传义双手一摊，反问道，为什么会身败名裂？你来参加大试炼，根本就是以大欺小，我们根本就不是一个段位的，输给你，我有什么好丢脸的？无尽战阵的入口处，一片广袤，安静的吓人。若非是地面上还残留着魔法破坏的痕迹，很难想象这里曾发生过激烈的战斗。张川与柳传义相对立，都没有说话。此时的柳传义只感到异常的轻松，对他来说，围剿张川就像是一场噩梦。梦中他害怕自己会因吃败仗而失去一切，可当醒过来时才发现完全是多虑了。败给张川，没有人会斥责自己，更不会看不起自己，因为面对这样的对手，谁来结局都一样。熊熊熊！思绪分成间，一串金灿灿的火球扫射而来。柳传义仅是下意识地瞟了眼，并没有做出任何的动作，反正也躲不过，逃不走，比去格不如洒脱接受，还显得不那么狼狈。轰轰轰！在一阵连环爆炸中，柳传义化为了白光消失，同时他的英雄时刻也关闭了。张川也再次从观众的视野中消失，这就完了。170多个人啊，这么快就团灭了？哪怕是100个馒头，张川也得啃得大半天吧？这不怪他们，张川实在是太强了。在柳传义被送出枯豪山脉的一瞬，这场大试炼的高能场面也落下了帷幕。所有人皆是意犹未尽，即使是面对黑屏的直播间，也不愿意离开。就算是世界上所有的语言汇聚在一起，都无法表达出他们此战的震惊。一人单挑170多个同级别职业者，这是自新纪元以来都没有出现过的战绩。本场战斗必将要载入史册。一时间，全网的流量都汇聚在了3个关键词上：大试炼、龙玉、张川。只要和张川挨着一点边的文章或视频，曝光量都会在瞬间破10万，头条文章更是高达上亿次浏览。各大营销号也是竭尽所能的从各个角度分析张川，别有用心之人甚至是带起了节奏，造成了一定程度的恐慌。例如英府的媒体就认定张川是一枚极其危险的战略武器，建议天守阁通过外交手段令龙玉公布其所有的真实资料。孔雀王朝则是放出消息，
要拨动一笔天文巨款来培养本国职业者，以面对即将崛起的北方邻居。而大汉的专家们也开启溯源研究，试图证明张川的祖先是大汉人的猜想。卧榻之侧，岂容强龙盘踞。如果说东关岭一战的关注度还停留在媒体的层面，那这一次的百人斩的确是上升到了更高更深的维度了。汉城北面一座宫殿依山而建，此地是大汉帝国的权力中心青瓦阁。在柳传义的直播画面彻底黑屏后，这座灯火通明的宫殿便瞬间关闭了所有照明，好似停电了一般，整座宫殿都进入了死一般的寂静。这是青瓦阁的一种仪式，名为静默沉思，是在国家即将遭遇危难之时才会开启的状态。圆形殿堂中，一名身穿宽大袍服的少年端坐中央，他是新纪元后大汉的第4任皇帝李弘明，在他的身边还环绕跪坐着5名面沉似水的大臣。良久的沉默之后，李弘明缓缓开口问道：“如果在大试炼后，隆裕向我们发动全面战争，我们能撑多久？”“回陛下，我们可以击退他们。”一名有着浓密胡须的老者仰头说道。“我们？这里面包括他们吗？”李弘明淡淡一笑，问道。老者猛地一愣，竟是将头低了下来。他当然知道李弘明说的是谁，如果不借助灯塔的力量，这场仗就很难说了。沉默过后，老者还是抬起头回复道：“回陛下，我们能凭自己实力赢得战争。隆裕在灾难中复兴较晚，这几年虽有迅猛发展，但顶级职业者的质量和我们相比，还是有一定的差距。”老者正说着，另一名身材壮硕的中年突然立起了身子，打断道：“西巴，这是什么屁话？你根本不懂战争。顶级职业者的优势只能在局部战争中体现，如果换作是全面战争，那打的就是资源与人口。我们没有能力，也没有必要去承受这样一场战争。陛下，请阻止猩红教团的暗杀行动。”听到中年男子这话，一旁的老者也立了起来，争辩道：“阻止？怎么阻止？我们的命脉都被各大公会掌握，现在还不是和他们对着干的时候。谁都明白战争的代价，但隆裕也不会为了一个职业者轻举妄动的。”中年男子吼道：“不会轻举妄动？你凭什么敢这么笃定？这种事情能冒险吗？”“金大人，您失态了。”面对2位大臣的抱起，李弘明仅淡淡一笑，示意其坐下，而后说道：“现在连线顺天府，我要将这个情报亲自传递给隆裕。”金大人眉头一皱，对这话有些不解。可是隆裕已经知道了呀。据情报得知，隆裕的第8军已经驻扎在了枯豪山脉之外，这显然是知道了猩红教团的暗杀行动。可即便是这样，猩红教团那帮疯子还是没有停止计划。这已经不是暗杀，是强杀了。越境强杀一名战略级天骄，这简直就是在践踏一国的尊严。如果针对的是毫无还手之力的小邦也就罢了，可对面是隆裕啊！无论暗杀是否成功，都会令他们举国震怒，导致战争爆发的几率绝对高过80%。经历过残酷战争的金大人是越想害怕。如果是以前的热武器年代，还能在战争中靠精确制导去减少平民的损失，但职业者可不一样，他们是有情绪的武器，一旦投入到血腥的战争中，谁能确保他们不会在愤怒之中丧失理智，从而滥杀无辜？正想到这，李弘明却是淡淡说道：“我们主动将情报透露给顺天府，是在表明态度。暗杀张川并不是青瓦阁的意思，他们要算账的话，得去找猩红教团。”比去阁，无趣。无尽战阵的入口处，张川欣然摇头。柳传义竟然是一点抵抗都没有，死得满脸安详，这太没意思了。从大试炼开始，这帮人就像苍蝇一样盯着张川，搞得他做个任务都要瞻前顾后，真是极其的憋屈。现在终于是把麻烦一并解决了，但柳传义那摆烂的态度却是让他没有过足瘾。就在张川觉得有火没地方发时，耳畔却响起了神域意志的提示：“恭喜你达成了大试炼100人斩，获得 SS 级成就天赋，双 S 级天赋。”听到神域意志的提示，张川整个人都为之一振，当即打开了神域界面查看起来。SS 级成就天赋，屠戮者，使用魔法与技能对人类攻击时，会有 50% 的伤害转化为真实伤害，该伤害无视护盾，且不受等级压制影响。我去，这天赋可真行啊！是在引导我走上 PVP 的道路吗？看到天赋的介绍后，张川不禁倒吸了口凉气。无视护盾的真实伤害只对人类有效，理论上来说，职业者的对手就是魔物。PVP 虽然很常见，但终归不是正经活动，从原则上来说是不提倡这种行为的。只有在特定的军事学府才会系统性的培养 PVP 的战术与技巧，各大学府中所教授的 PVP 知识仅是以防身为主，因此这个双 S 级天赋虽然强大，但却没有阴魂殿实用。除非张川是想干点有盼头的买卖，否则还真很难用上这一半的真实伤害。没关系，多条路也好。张川坏笑想到，以前不喜欢 PVP 是给的太少了，而这趟走下来的收获，估摸着是超过一个小目标了。据网上说，只要是混到大试炼中后期的人，基本上都能从里面带出来价值80-90万的战利品。要按这么算，我这背包里可是有1个多亿啊！柳传义这伙人属于是100人组团送快递了。好在神域没有背包空间或负重的限制，否则我还真要爆仓了。不过张川倒也没心思去看这些战利品，到了一定段位，钱才是最不值钱的东西。他虽看不到外界发生了什么，但也能猜想一点情况。此时的自己肯定是火遍全网了，一人团灭100人，你敢想？若非是有猩红毒素，张川也不相信自己能完成这一壮举。而这一壮举足够震惊世界了。出去之后，自然会有人抢着给自己送钱。当然，来的肯定也不只有钱，还有危险。正所谓木秀于林风必摧之，而现在的自己已经不能用招风来形容了，这简直就是在狂风中蹦迪。神域意志没有降下天雷修复 bug， 已经是对得起自己这个穿越者了。
但神域意志不下手，不代表别人不会下手。在当今的人类世界，已经很少有灾难级的魔物入侵事件了。就算发生，各国也有能力将其控制住。危急存亡之秋已过，人类也不像前20年那般团结。为资源、为领土而发生的局部战争，可能不会比大规模魔物入侵的频率少。因此，年少成名对于职业者来说就是把双刃剑。一旦成长过快，触动了敌对势力的敏感神经，便有可能遭到暗害。中州地区便有不少小邦常年遭到打压。在这些国家 ，S 级天赋的职业者大多会在3转前死于意外，懂得都懂。有时候，那些实力强横的势力甚至不加掩饰，直接跨境抹除掉对方的战略级天骄，而受害方却没有任何的还手能力，只能将仇恨的种子一代代传递下去，期待他们的先知能够再次降临。所幸的是，张川生在龙域，能获得足够的保护。不过，他可不打算把自己的安危完全交给别人，必须要以更快的速度成长，尽早度过危险的发育期。想到这，张川的思绪又回到了正事上。现在他有2个选择：一是继续完成大试炼第9至第10阶段任务，二是直接和叶卡捷琳前往那个什么神殿完成魔神任务。不知道除了我，其他人还有没有能力完成第8阶段任务？一时间，张川有些犹豫。他虽然已经霸占大试炼的3个榜单，但还是觉得不稳。毕竟往届也有通过第9阶段任务的案例，要是自己直接放弃大试炼，转攻魔神任务，还是会有被反超的风险。当然，如果大试炼结束前还没有完成魔神任务，那可能会更加的麻烦。想着想着，张川的目光移动到了自己刚刚获得的天赋上，脑海中不禁冒出了一个危险的想法：要不把完成了第7阶段任务的人给清理一遍？不用灭队，只要拿掉他们的队伍核心，基本就能劝退了。正想到这，神域意志的提示再次响起了。而这一次的内容，在张川听来，竟是比获得了双 S 级天赋更令人愉悦。注意，第9阶段任务已开启。任务内容：前往腐败深渊，击败腐朽慈父的爪牙诺拉格，并获得死神蜡烛。进入阿努比斯圣殿，以死神之息点燃禁灵之火。这任务内容听上去竟是如此熟悉。没错，第9阶段任务的内容竟是与自己的魔神任务一致，这是有意安排的吧？张川不禁抬头望向了灰蒙的天空，第一次切实感受到了神域意志的指引。突然，张川眉头一皱，立刻打开了组队面板，将贾乐生、丁氏等3人踢出了队伍。与此同时，又有一连串提示响起：你的队友淘汰了参与者贾乐生，你的队友淘汰了参与者丁氏，你的队友淘汰了参与者乔成义。不愧是王女，反应好快！张川不禁惊呼道。不用想，叶卡捷琳肯定和自己一样，是怕这3人了解魔神任务，从而在第一时间下了杀手。张川不得不承认，这个女人很聪明，自己仅是一个踢出组队的动作，她就知道该做什么了。对于乔成义3人，张川只是想借用他们的技能而已。相位转移、嗜血迷幻、折光烟雾，这3个技能都在决战中发挥了重要作用，特别是相位转移，给张川省了不少事情。不过3人的用途也就是这么多了。张川原本就是准备在解决柳传义后再亲手送他们出去的，这一下算是不用自己动手了。能瞬间秒杀3人，他的战斗力还是不错的嘛？难道之前都在摸鱼？张川啧舌道。乔成义3人都是学府的高材生，建立的乾隆小队还在社会上也有一定的名气，实力肯定不会弱。然而却是在一瞬间被叶卡捷琳干掉，也不知道他是用了什么恐怖的技能。难道是因为我太强了，他没有发挥的空间？张川正想着，天空上闪烁起了一道冰蓝色光芒，只见叶卡捷琳正扑扇着冰晶6翼快速飞来，落地后便有些紧张的走到了张川面前，说道：抱歉，我刚刚急了一下，没问你就先下手了，但是魔神任务还是不能。你做得很棒。张川笑着打断道：休整下，我们要去下一站了。听到这话，叶卡捷琳长出了口气，同时冰蓝的眸子中也满是兴奋之色。奔波这么久，终于轮到魔神任务了。在柳传义率领的100人战团从地图上消失之后，便再也没有人敢靠近张川所在的方位了。虽然大家都不清楚无尽战阵中到底发生了什么，但有一点是明确的，他们被张川团灭了，其高达176的杀戮值就是证明。一处山坡上，北燕学府的战团正在扎营休整，团长王德彪瞅着排行榜，暗暗想到，终究是着了织田信奈的道啊，他应该早就知道张川的实力。这样一来，东海、江南2大学府都无缘大试炼前10了，这一招借刀杀人玩的是真溜。王德彪虽长得5大3粗，但也是心思细腻之人，看到柳传义的结局，心下虽然震惊于张川的实力，但也不自觉地推演起了阴谋论。这一波算是内耗掉了2座最有机会卫冕的学府，让阴府参与者有了更多的机会挤进前10。果然，阴府人就没有一个好东西。想到这，王德彪的眼中满是怒火。他没有带着北燕学府参与这档烂事，是绝对的明智之举。东海、江南、北燕是龙域实力最强的3座学府，如果全部都被内耗掉了，那这次大试炼除了张川能稳拿第一以外，最大赢家肯定就是阴府人。一对蠢货！王德彪越想越气，不禁爆起了粗口。他扯着嗓子喊来了副团长，说道：现在开始，咱们不推任务了，放出无人机去联系所有的龙域学府，我要全图清理阴府的队伍，宁愿让阿萨的人进前10，也绝不能让阴府占这个便宜。随着大量的无人机升空，龙域各学府相继接到了北燕学府的建议，全图清理阴府参与者，将他们拦在前10之外。听到要打阴府人，龙域的学府纷纷响应了号召，几乎在同一时间对地图上的阴府参与者主动出击。一时间，大试炼的剩余人数又开始急剧下降。怎么又打起来了？高空之上，张川正与叶卡捷琳并肩飞行，在去往任务点的路上，
他没有遇到任何的阻拦，身上高达176点的杀戮值，好似是纵横枯豪山脉的通行证。所到之处，其他参与者皆是主动避让，这让张川自在了许多，有了精力去分析局势。现在整场大试炼的剩余人数已经不足300人，其中龙域有120人，阴府为50人，剩下的100来人来自其他东洲国家的总和。人数最多的孔雀王朝也剩下了3支队伍。不出意外的话，今年的大试炼肯定是龙域和阴府霸榜。按常理，他们之间也会进入一段互不干涉的阶段，在吃掉那些实力稍逊的队伍后做最终的决战。可龙域的学府却提前对阴府发起了总攻，这的确是令人感到意外。不过这都和张川没什么关系了，现在的他身上已拥有了90多个时效 buff， 这些 buff 单拎出来看可能没有太大的增强，但叠加在一起就很可怕了。光是暴击这一项就看得张川是头皮发麻。暴击伤害加成100分号，暴击率加成100%，法术暴击伤害加成600%，法术暴击率100%。怪不得叶卡捷琳能秒杀乔成义3人，他现在打出的冰毛术就算是灵剑双来也扛不住吧。有这么无敌的属性在，还有谁是他们的对手？魁首什么的已经稳了好吗？只要他愿意，甚至可以让这场大试炼在最终结束时只有自己一个人在。想到这，张川不禁笑出了声，在心中念道：系统，我觉得可以直接派发奖励了，已经稳了。叮，奖励将在完成任务后派发，请继续保持。切！张川冷哼一声，这系统也太死板了。就在这时，一旁的叶卡捷琳开口了：到了，前面就是了。张川听闻，凝神朝前方看去，只见远方的地平线上正泛着黑绿色辉光，随着距离的逐渐靠近，一道长达2000米的漆黑裂谷出现在了眼前。这便是枯豪山脉最危险的地带——腐败深渊。当年的入侵龙熊两国的魔物，全部都是从这裂谷中爬出来的。叶卡捷琳面色凝重，说道：虽然没有什么必要，但我还是要提醒你一下，里面的魔物最低都是40级以上的。至于55级以上的魔物，都会遵循大试炼的规则陷入沉睡，但也不能保证这个规则在魔神任务中不会有变化。张川点了点头道：我会小心的。从之前的任务难度就能看出，神域意志对自己的要求很高，会动态调整难度也说不定。当靠近裂谷之时，两人明显感觉到了一股若隐若现的吸力，这裂谷就好似一头远古巨兽的大嘴，有吞噬天地之势。张川深吸口气，朝漆黑的裂谷中打出了一道魔光束，其中地形立刻显露了轮廓。只见深幽的裂谷之下极其宽阔，其中竟还生长着郁郁葱葱的植物，这与枯豪山脉的整体环境截然相反。腐败深渊，这名字取错了吧？怎么感觉一片欣欣向荣啊？看到裂谷中生机勃勃的植被后，张川不禁眉头一皱，觉得大有问题。叶卡捷琳却是在一侧解释道：经络万物生，腐败的概念中是蕴含生机的，这也是腐朽之父能创造炼尸巫医这种治疗职业的原因。张川一愣，挺有道理啊，看来你对魔神的研究很深。叶卡捷琳摇头笑道：哪有什么研究，都是些纸面资料，因为是机密你才不知道。机密就这么跟我说了？张川问道。叶卡捷琳眨了眨眼，有什么不能说的？你可是在和一国王女共同执行任务啊，只要能对完成任务有帮助，我可以向你透露任何信息和资料。张川双目一亮，真的吗？你3维多少？这对任务有帮助？叶卡捷琳翻了个白眼，没有，我就试试你的诚意。其实关于魔神的信息，叶卡捷琳在之前就已经说了很多了，但都是些类似神话般的故事，仅仅是具备参考价值，没有具体信息。如果真要再梳理一下信息的话，视角恐怕要从魔神身上挪开，回归到10年前的那场灾难上。毕竟这腐败深渊也是从那时候开始出现的。想到这，张川对叶卡捷琳问道：坊间有传闻，10年前的灾难其实是你们雄域造成了，这是真的吗？叶卡捷琳有些犹豫道：这事情我跟你说了，可要管好嘴，别伤害了两国友谊。张川一见还真让自己撞到点上了，赶紧说道：别废话了，赶紧说说，这很可能是任务的关键。在张川的催促下，叶卡捷琳沉思了片刻，随后将那被尘封的往事娓娓道来。10年前，雄域全面禁止职业者使用死灵力量，这样的做法完全违背了西周的自由意志，造成了时局的剧烈动荡。要知道，雄域的领土虽横跨西周、中周、东周，但经济中心还是位于西部，属于是西周民主国家。面对封禁，大量的4转死灵法师外逃，而那些等级略低的人则没有被西周国家所接纳。无奈之下，他们选择了反抗，沦为了暴徒。面对暴徒，一贯铁血执政的红宝当然是以暴制暴，进行血腥镇压。一时间，雄域境内战火连天，亡灵发出的哭嚎之声，甚至在龙域的北方城市都能听见。面对正规的职业者部队，小部分人的反抗终究是徒劳的。大量死灵类职业者被处以极刑，只有极少部分人逃脱，藏身至了满是魔物的特殊地狱中。其中就有一队人马进入了死神所主宰的枯豪山脉。枯豪山脉面积广袤，却处在两国的分界线上，雄域便没有派出部队进行围剿。毕竟只有10余人的团队，掀不起什么大浪。原以为风波就此过去，谁知道这10余人竟然在枯豪山脉中召唤了腐朽慈父降临，获得了腐败之力。腐败之力与死灵之力极其类似，但却是2种不同的理念。死神更看重灵魂，虽然也会操控尸体，但却对亡者保有最基本的尊重。同时，主宰轮回的他也是对所谓的永生极其厌恶。然而腐朽慈父就不一样了，他掌握的力量是腐败与新生，会赐予本已死去的亡者永生，即在不断腐败与溃烂中无意识地活着，这被死神认为是对死亡的亵渎。因此，虽然2位异教神都能掌控死亡的力量，但却是彻彻底底的死对头。那群亡灵法师召唤腐朽慈父之后，
原本被死神主宰的枯豪山脉便遭到玷污与亵渎。这原本是死者亡灵忏悔的地方，如今却变成了行尸走肉的乐园。死神阿努比斯在盛怒之下放逐了其中所有被亵渎的亡灵，使得他们不再进入轮回，只能困在自己的尸体中，永远的溃烂下去。这让亡灵们失控了。腐朽慈父也乘机蛊惑他们向人类世界发起的攻击，为世界带去腐烂的生机。听完叶卡捷琳的叙述后，张川陷入了思考，突然开口问道：任务中提到的腐朽慈父的爪牙诺拉格，会不会就是当时的某位亡灵法师诺拉格夫斯？他的真名叫诺拉格夫斯，是雄域的一名亡灵法师。叶卡捷琳点了点头。张川猛地抬头，果然，你早就知道了，怎么不告诉我？叶卡捷琳道：我是刚刚猜到的。我们在组队前，我的任务提示中并没有出现这个名字，看到后我也一直觉得熟悉，但始终想不起来为什么。经过你的提醒，我倒是记起这个人了。他的信息你知道吗？张川问道。叶卡捷琳摇了摇头，具体的不知道，我只是在叛乱者名单上看过他。他是3转的亡灵法师，觉醒天赋是 C 级，能力我忘记了，毕竟是个小角色。C 级的天赋却能混到3转，看来他很努力啊。听到这话，张川不禁有的吃惊。一般来说，觉醒天赋在 B 级之下，那人生的上限也被锁死了，想晋升3转成为中层职业者是极其困难的，至少要比常人多付出几倍甚至是10倍的努力。叶卡捷琳点了点头，这种人一般也比较极端。说到这，张川突然想起了什么，从背包中取出了一个精致的胸针，眼神逐渐变得凝重起来。这胸针是腐败之地中首领级魔物悲伤玛丽送给他的，而悲伤玛丽的设定却是被诺拉格从神域世界骗到腐败山谷的 NPC。也就是说，这个诺拉格夫斯能与现实世界人类的身份进入真正的神域世界。事情远比我想的要复杂，这个诺拉格不简单啊！张川喃喃道。突然，一道声音从漆黑的裂谷中传来：“你终于来了，诺拉格！”张川猛地一怔，说：“曹操。”曹操道。这声音和自己在腐败之地听到的一样，正是那个能跨空间对话的诺拉格。小心！就是这一晃神的功夫，数道绿色火球术轰击而来。张川当即驾驶战鹰一个横滚，飞到了叶卡捷琳的面前，施展魔能膨胀，弹开了所有魔法。随后回头对其说道：“赶紧落地，你在空中没有防御能力。”虽然落入漆黑的裂谷中也会遇到其他危险，但叶卡捷琳最有效的防御技能便是冰墙，而这个技能在飞行中是无法释放的。张川的防御手段也有限，可没有功夫一直保护他。听到号令，叶卡捷琳立刻朝裂谷中落去，张川也跟随着俯冲从而下。落地后，张川立刻打出了多发魔光束，驱散了伸手不见五指的黑暗。此时，攻击他们的魔物也现出了身形，那是10余头背身羽翼的人性生物，精英级魔物腐败夜叉，等级45，资质白银3星，技能腐败猛毒火球，苦痛嚎叫，腐败一斩。分析力120敏240体120精100。看破中弱火，大弱烈阳，小弱冰，大扛毒。属性好高！看到魔物的属性后，张川猛地一愣。这腐败夜叉的等级和资质都与之前的猩红十环蟒相当，但属性却高出了一大截。看来裂谷之内的魔物必然是受到了某种加持，要比枯豪山脉的魔物更加强大。冰墙术，叶卡捷琳刚一落地便施展出了防御魔法，在各种时效 buff 的增强下，他的召唤的冰墙更加厚重与高大，瞬间将来袭的猛毒火球尽数拦下。然而，遭到猛毒火球攻击的冰墙也在一瞬间融化，并飞溅出了绿色液体。一见这绿色液体，张川当即感到不妙，一把拉住叶卡捷琳，飞速远离。果然，那些绿色液体一见到地上就冒起了绿色火焰，被焚烧的地面也开始迅速腐烂。在腐烂的过程中，还生长出了颜色鲜艳、形状扭曲的菌类。这东西碰不得！释放冰墙后要赶紧拉开距离！张川喝道，随即双手凝聚出金色火球，朝空中打出。打亮弹幕，金色火球在这漆黑的山谷中，似乎要比魔光术更有效果。随着一颗颗烈阳升空，裂谷中竟响起了阵阵低吼之声。这些都是隐藏在暗处的魔物，因惧怕烈阳之力而发出的呜咽。直面金色火球的腐败夜叉更发出了恐惧的嘶嚎。原本气势汹汹的他们当即四散逃离，但依旧有不少动作慢的被火球击中，被烧成了一团火球坠落，在落地前便化为飞灰。秒杀！45级的精英级魔物竟然被瞬间秒杀，这就是烈阳伤害的强大吗？叶卡捷琳咽了咽口水，心中刚刚泛起的恐惧情绪瞬间消散。眼前的张川就像是烈阳一样，无论是未知的黑暗还是扭曲的腐败，在他面前都不过是可供燃烧的干柴。腐败夜叉的第一轮攻击被驱散之后，并没有就此退却，反而接着超高的灵巧绕到了叶卡捷琳的身后。若是换作平时，他在面对着相貌狰狞、全身溃烂的生物时，或许会畏惧，可现在自己背靠烈阳，完全没有畏缩的理由。他担心的反而是自己在战斗中不能发挥作用，让张川看不起。万一他嫌自己没用，以后都不和自己组队了怎么办？想到这，叶卡捷琳果断开启了血脉之力，其冰蓝色双目瞬间变得凌厉起来，浑身上下都泛起了森然的寒气，犹如鬼魅的雪女王法香更是在其身后显现了出来。寒冰锋刃，法杖挥舞，道道寒冰锋刃呼啸而出。在天赋的加持下，原本磨盘般大小的锋刃瞬间膨胀了10倍，相互叠加之后，更是形成一道寒霜龙卷。那些绕后的腐败夜叉瞬间被寒霜龙卷吞没，想要逃离时，却发现自己的羽翼上已经结出了冰霜，飞行速度骤降50%。然而这还没有结束，短暂的停顿后，叶卡捷琳再次施展魔法，寒冰绽放。咔咔咔，那些附着在古翼之上的冰晶瞬间绽放，为了寒冰尖刺，所有被困在寒风内的腐败夜叉当场被尖刺洞穿，犹如空中绽放的冰晶花朵。
这一套连招下来，竟是当场消灭了7头腐败夜叉。看到这一幕，张川不禁有些汗颜。之前就听叶卡捷琳说过，他的血脉之力还不算稳定，在短时间内连续使用，失控的几率会大大增加。可现在才面对几头精英级魔物，这丫头竟然火力全开，这不至于吧？咱们这又不是要比什么？轰轰！连续5发火球打出，张川将剩余的2头腐败夜叉也收掉了。600%的魔法暴击，果然不是说说而已。换作平常，这45级的精英魔物怎么也得3、4发火球连续命中才能消灭，可现在1发就够了。战斗结束后，神域意志的提示在耳畔响起，张川罕见的拿到了 B 级评分，总获得的经验也不过才6万点，好在有着176%的杀戮值加成，翻倍到了点。不过这么算下来，要是 S 级评分的话，这波可是有将近50万的经验啊，足够连升3级了吧？以后我再也不和人组队了。张川撇了撇嘴，还是觉得单刷更爽。经验虽然少了2/3，但也还是足够升级了。你升至34级，获得5点自由属性点，2点技能点，触发人皇血脉之力，增加35点自由属性。等级34级，斜杠，力量251，敏捷251，体质251，精神251，舒服。基础属性正式破1000了，破1000的基础属性得70级以上才能有吧？加完点后，张川长舒了口气，在不考虑装备和职业技能的情况下，他已经有了和3转大佬一战的实力。只要神域意志不给自己乱加难度，自己在大试炼中就是无敌的存在。不过在这漆黑的裂谷中，张川倒是有一项劣势，那就是无法通过战鹰来远距离侦查。毕竟战鹰的夜视能力不如猫头鹰，无法在这近乎无光的环境下清晰事物。因此诺拉格能主动送上门来，倒也省去很多麻烦。想到这，他召唤出长枪，指向前方的黑暗挑衅道：就你叫诺拉格呀，我今天就是来找你的，有能耐别躲在暗处，出来让3，给我见识见识死灵法师的本事。死灵法师？我已经不是了。黑暗中诺拉格的语气有些戏谑，死神抛弃了我，而我也抛弃了死神，现在我是慈父的孩子，他赐予了我真正的力量与祝福，我当然知道你是来找我的，而我也在等你。说到这，前方的黑暗中突然亮起一道幽绿的光芒，在绿色的光芒中映照出了一座巨型建筑，其形貌像是一座金字塔，而在金字塔下有着重重宽广的阶梯，阶梯的中层正立着一个巨型的人形生物。诺拉格的声音远远传来，来吧，让我看看第13位魔神的力量。听到这话，叶卡捷琳猛地一怔，望向了张川问道，第13位魔神？那是谁？别问我，我不认识。张川有些心虚道，他虽然不清楚具体情况，但还是能隐隐猜到，这第13位魔神很可能就是玄帝。玄帝之前就对自己说过，他要么成为第9位圣灵，要么成为第13位魔神，而这一切都要看自己的选择。我变强，只是为了做一个为所欲为的凡人，可没想到这么高的逼格啊！张川心中暗道，对卷入圣灵与魔神之间的纷争极为抗拒，但或许这就是自己变强的必经之路。想到这，他召唤出了烈焰古马，随后对叶卡捷琳说道：上来。叶卡捷琳轻轻点头，跳上了全身燃烧着火焰的古马，低声说道：我对前方那个人形生物有似曾相识的感觉，他好像是……不等叶卡捷琳把话说完，张川便猛地一拉缰绳，策马冲入了黑暗。顿时令人毛骨悚然的呜咽声便在耳畔响起，而叶卡捷琳却并不感到畏惧，他单手紧紧搂住了张川的腰腹，那健硕的腹肌已经给予了他足够的安全感。直到烈焰古马冲到了那座巨大的建筑之下，叶卡捷琳才感受到了一股令人窒息的压迫感。他抬眼望去，只见宽阔陡峭的阶梯上正站着一个各种人类肢体所缝合出来的怪人，而当看到怪人的面庞时，叶卡捷琳竟是没有稳住心神，惊呼了出声：是诺拉格！诺拉格！张川猛地一愣，在他的想象中，诺拉格应该是一个身穿法袍、表情阴郁的人类，却没想到他竟然变成了这样一头怪物。张川仰望着6米之高的巨型缝合怪，感觉 SAN 值在缓缓下降。这怪物除了一颗小的不成比例的头颅还算正常外，其余的手脚、躯干皆是由各种大量残肢拼合而成，其上还镶嵌着不少狰狞的人类面孔，是雄域的职业者。他们是雄域的职业者。看到这些人脸后，叶卡捷琳似乎是有些绷不住了，眼中全是悲伤与恐惧。他指着缝合怪胸前的一张面孔说道：那是雄域英雄团的上一任团长耶格佛诺斯，他们就是反攻枯豪山脉的雄域战士。听到这话，张川恍然大悟，在击退入侵魔物后，雄域和龙域曾组织联军反攻枯豪山脉，这支足有1万人的部队却在进入山脉没多久后失去了联系。在长时间搜寻无果后，两国才公开了消息，并宣布反攻枯豪山脉的职业者已全部阵亡。然而雄域的某位职业者却通过秘术联系上了这些失踪的战士，得知他们并没有彻底死去，而是以一种悲惨的方式活着，希望祖国能够解救他们或让他们解脱。这就是叶卡捷琳此行的目的。想到这，张川立刻朝缝合怪看去，还好怪物身上的人脸中并没有出现东方面孔。这时缝合怪的开口说道：这位女士也知道英雄团长耶格佛诺斯，看来是雄域人。我乃雄域的王女叶卡捷琳。诺拉格夫斯，你这怪物竟敢如此亵渎雄域的英雄！也许是因为悲愤，叶卡捷琳竟是走到张川身前，朝着看一眼就要 SAN 值狂掉的缝合怪怒斥道：雄域的英雄？对，他们曾是我的同志。诺拉格淡淡说道，他的语调平缓却带着悲怆。耶格佛诺斯曾是我的偶像，我随他参加过数十场大大小小的战争，也算是为雄域历经生死了。然而你们却为了人类那可笑的道德观，封禁了我引以为傲的职业。没办法，
人类总喜欢以自我为中心审视一切，殊不知在神明眼里，你们和蛆虫没有区别。所以，杀死耶格佛诺斯的人不是我，而是人类狗改不了吃屎的傲慢。说到这里，诺拉格的身体上泛起绿色的火光，其身上腐败到流脓的肢体上竟开出了艳丽的花朵。只见他仰天嘶吼道：“看到没有，这才是生命的轮回，腐败孕育新生，再继续走向腐败，这就是……”轰！诺拉格还未吼完，一发冰矛便在诺拉格的身躯上绽放开来。愤怒的叶卡捷琳终究是没有忍住，先张川一步出手了。可是拥有600%爆伤的冰矛却完全没有伤到诺拉格，仅仅是在其缝合的躯体上留下了一层冰霜结晶。怎么会？叶卡捷琳惊呼道：“比去格！”他刚才已经用洞察术看过诺卡格的信息，其显示的等级是只有54级。这样等级的魔物，即便是防御力超强，但也不可能一点伤害都没有造成吧？没有用的，你的攻击无法对他奏效。一旁的张川突然开口，他的洞察术经过了天赋强化，看到的信息自然要比叶卡捷琳更多。首领级魔物诺卡格，等级54，资质白金3星，属性技能分析看破，特殊，该魔物被腐朽慈父祝福，拥有了神明体质，只有全能才能对其造成伤害。哈哈，你看出来了？诺卡格拍了拍身上的冰晶，大笑道：“我已经不是人类了，我是神的容器，除非是掌握了全能，否则凡人是伤不了我的。你们今天都要成为我躯体的一部分，成为慈父的容器。”说罢，诺拉格便纵身跃下了阶梯，挥舞由人类躯干拼凑成的手臂横扫而来。张川猛地拉住了叶卡捷琳，将其甩至了后方，说道：“离远点，你在我画放我不开手脚。”说罢，他便手举起长枪，摆出了格挡态势。砰！扭曲的手掌重重砸在了枪柄之上，迸发出了刺眼的白光。诺拉格那庞大的身躯仅是被一股巨力震得中门大开，连连后退了10余米。震刀！稳住身形后，诺拉格不禁惊讶地望向了张川。这个凡人面对自己的攻击，竟然还敢震刀，而且还震刀成功了。他的哪来这么高的力量？还没等诺拉格想通问题，前方那修长挺拔的声音却是一阵模糊。紧接着，他便感觉到一股强劲的罡风从而后袭来。没用的，你们的攻击伤不到我。诺拉格低吼一声，根本不屑于防御，仅是在手掌中凝聚出了一团巨大的绿色火球，准备转身一掌将张川排成腐败的肉泥。噗！随着一阵皮肉撕裂的声音响起，诺拉格只觉前胸后背同时传来了剧烈的刺痛，手中凝聚到一半火球也砰然爆炸。他不可置信地低头看去，只见一杆长枪正贯通到了前胸，露出的枪尖上还满是猩红的血迹。怎么可能？你为什么能伤到我？我可是神的容器！诺拉克愣愣地望着胸前的长枪，惊恐地吼道。然而张川却一把抽出了长枪，说道：“在我面前，神都要得亮出血条。”在幻境中击退猩红女士后，张川便获得了一个成就天赋，名为是神者。该天赋没有任何加成，只有一个效果，那就是自身的所有技能可以对神明生效。别说什么腐朽慈父的容器了，就算是腐朽慈父本尊降临，在张川面前都要乖乖亮出血条。噗呲！长枪抽出后，诺拉格伤口上喷发出了大量的鲜血，这些鲜血滴落在地后，立刻化为了幽绿色，同时还冒出了一阵阵萤火般的微光颗粒。腐败孢子！张川眉头一皱，急忙捂住鼻口，拉开距离。这种微光颗粒，他在与腐败狮王交战时就已经见过了，是一种能够通过空气、伤口等渠道传播的寄生孢子。成功寄宿后，孢子会在体内疯狂生长，直到宿主体内再无半点营养。之前张川误以为这是一种毒素，仗着自己有60级以下毒免，便没有在意。结果中招后才发现，这东西根本就不是毒素。在被孢子寄生的短短几分钟内，他就体会到了纵欲过度、精力透支的感觉。据叶卡捷琳说，自己当时看上去已经是形如枯槁、气血两虚了，若非是体质过人，吸入的量也不大，那几分钟足以要了他的命。这孢子没有任何药剂可解，只能靠体质撑，好棘手啊！只能用远程攻击了。深知这孢子的厉害，张川只能改变了战法，退后数步后，猛将长枪向诺拉格投去，空出双手后立刻猛搓火球，瞬间便打出了成串的金色弹幕。轰轰轰！火球连续轰击在诺拉格巨大的身躯上，却是有烟无伤，甚至连一个僵直都没有打出来。看到这一幕，连张川都震惊了。自己基础法伤本来就很恐怖了，现在还增加了6倍爆伤，怎么可能会没有造成一点伤害？难道法术伤害不触发是神者天赋？正想到这，却听到诺拉格戏谑的声音，原来只是神者天赋而已，只要没有全能力量，你是不可能战胜我的，我身上可是汇聚了36名职业者的力量。张川抬头望去，顿时愣住了。只见镶嵌在诺拉格身上的人类面孔均是睁开了眼睛，露出了异常痛苦的扭曲表情，其巨大的缝合身躯已经罩上了一层深蓝色辉光。张川猛地一愣，这是过载护盾。过载护盾是3转魔能法师的技能，其等阶为 A 级，效果是将全身魔力转变为护盾，吸收一切伤害。这个一切甚至包括真实伤害，因为它的机制并不是抵挡与化解，而是纯粹的吸收，相当于魔力值是以代替了生命值。理论上说，只要魔力值足够后，这个护盾便不会被击破。他不是亡灵法师吗？怎么还会魔能法师的技能？难道这个缝合怪真的拥有36人的天赋和技能？张川深吸口气，不禁揣起了诺拉格的话。很快，他的猜想就得到了印证。只见诺拉格缓缓抬起双手，其手臂上的人脸立刻嘶吼了起来。这一次，3转召唤师的魔法陨石傀儡。轰！一颗陨石从天而降，击中了张川的所在方位，光是掀起的气浪就有足有10米之高，
宽阔的阶梯立刻塌陷成了一片燃烧着熊熊烈焰的废墟，而在废墟的中心，缓缓站立起了一具20米之高、全身燃烧着烈焰的巨石傀儡。这就是三转技能的威力吗？灰头土脸的张川从废墟中爬了出来，其身上已经出现了明显的灼伤痕迹。怪不得说三转职业者都是恐怖的人间兵器，光是一个召唤前奏就足以轰塌一座大楼了，更别说那20米之高的陨石傀儡，比自己的奥尔良可是霸气多了。此刻张川才算明白了过来，这个诺拉格虽然显示只有54级，但实力绝对达到了70-80级。他的这副缝合躯体都是由雄域的士兵们拼凑而成，不仅能施展这些人技能，恐怕还拥有他们的天赋。这难度竟是巧妙地跨越了大试炼的等级上限，有点难以把握呀。张川暗暗心惊，就算自己属性在超标，但技能品级也摆在这里，面对三转的职业技能，那些 B 级品质的技能着实有些不够用了。而且这家伙还是36个三转职业者集合体，不对，那个英雄团的团长好像是4转个职业者。思绪纷呈间，陨石傀儡已一步一阵地冲了过来。他的体型虽然巨大，但移动速度却异常迅速，仅是眨眼间便来到了张川前方。张川可没有心思和召唤物周旋，他立刻从背包中取出了一面红色旌旗，喝道：“棋子召唤，鬼帅！”轰！随着熊熊火焰从地面喷涌而出，张川身前缓缓升起了一个身披腐朽盔甲、手持长刀的死灵战士。这是在无尽战阵中取得的道具——鬼帅旌旗，能够召唤无尽战阵中的4种棋子，即鬼兵部族、古马骑兵、战车武长、鬼帅。面对强敌，张川自然是召唤出了最强大的鬼帅。他的体型与陨石傀儡相当，同样属于是 A 级召唤物，战力的话应该也相当。轰！鬼帅刚被召唤出来，便挥舞长刀朝陨石傀儡发起了冲锋。下一瞬，两头庞然大物便好似泥头车一般，狠狠撞击在了一起。趁着烟雾弥漫之时，张川赶忙踏起迅捷步伐逃离战场。而在这时，天空中又传来了咔咔咔的声响。张川抬头望去，只见空中竟是出现了一道道裂缝，又是召唤术。这家伙怎么这么喜欢叫人？不一会儿，裂缝破开，露出了幽紫色的光芒，无数异形般的飞行生物从中飞出，好似一股黑风袭来。火焰精灵、寒霜精灵、风暴精灵。头皮发麻之际，张川立刻施展了召唤技能应对。此刻的他已经感觉到了巨大的压力，与诺拉格之间的战斗就好似在比拼谁的技能更多一样。可就算自己技能再多，也夺不过36名职业者的缝合体吧。就在这时，空中又刮起了凛冽的寒风。又是什么技能啊？张川无奈抬头望去，竟见到了叶卡捷琳的身影。他正在寒风中上下翻飞，与那些虚空异虫般的飞行生物鏖战在了一起。对啊，他的攻击虽然不能伤到诺拉格，但对召唤物还是有效，可以算是有些胆识。有了叶卡捷琳和元素精灵的辅助，张川的压力顿时减轻了不少。比去哥，召唤物之间的事情就让他们去解决吧，我必须要和这个缝合怪一决胜负了。天知道他还有多少技能没有用出来。张川凝望向了废墟之中的诺拉格，随后低声喝道：“人皇血脉，地灵。”废墟之中，风雪、火焰、风暴相互交织，发出了震耳欲聋的轰鸣，漫天异虫的嘶鸣更是此起彼伏，好似磨牙。一旁还有着2尊庞然大物激战正酣，鬼帅的长刀不断击打在陨石傀儡的石肤上，绽放出了阵阵烟花般的火星。这算是叶卡捷琳所经历的最大场面了。身为王女，她从未想过自己会投身于如此激烈的战斗中。在参加大试炼之前，她的脑号里甚至想象不出来这般的战斗画面。然而，正当她以为这就是想象力的巅峰时，一股罡风却由废墟之中刮起。叶卡捷琳只觉心中猛地一颤，竟不自觉地浑身颤抖了起来。这是发自灵魂深处的畏惧，好像是来自于血脉的压制。她急忙扑扇羽翼飞上高空，而后朝下方望去，只见废墟之中正有一个挺拔的身影凌空漂浮，看起来既熟悉又陌生。熟悉是因为这人就是连日来朝夕相处的张川，陌生是因为他整个人的气质都发生了变化。明明自己是凌空俯视对方，但却有了种仰望神明的卑微感。他是张川吗？叶卡捷琳喃喃道，想要更仔细的观望，可来自灵魂深处的畏惧之感却让他不敢靠近。废墟之中，张川缓缓睁开了双眼。获得血脉之力以来，张川只开启过2次，第一次是面对峨眉猴王之时，第2次则是在8尺境构建的意识领域中。在前2次开启血脉之时，他虽然获得庞大的力量，但也明显感觉到了这股力量对自己造成的负担，好似是一旦控制不住，身体就会被撑爆一样。可现在那种状态竟然减轻了很多，而且开启血脉后所爆发出的罡风，好像也能为自己所控制了。这凌空漂浮的状态，完全就是他无意识下达成的，好似呼吸一样简单。人皇血脉难道还有飞行的能力？张川感受着身边的罡风，似乎是有了新的体会。不过诺拉格并没有给他细细体会的时间，在那股罡风拔地而起的刹那，他的双眼中就溢出了恐惧之色。虽然他早就知道了张川承载了玄帝的力量，在某种程度上来说，他和自己一样都属于魔神的容器，然而张川身上的气息却远比自己要强大，就好像是玄帝本尊驾临了一般。原本牢牢掌握的局势竟瞬间变得不确定起来，必须要尽快杀了他。浮空术！诺拉格嘶吼一声，脚下立刻刮起了一阵旋风，随后其巨大的身躯便飞上了高空。凌空俯视之际，他又朝下方伸出了双臂，其缝合的手臂上又分叉出了10只人类手臂。那些手臂就好似树干上的枝桠，朝着张川张开了5指。随着熊熊烈焰的燃烧，10发大焚化火球在手掌中迅速成型。大焚化火球与焚化火球只相差了1个字，但威力却是天差地别。如果说焚化火球的威力是一发 RPG 火箭弹，
那大焚化火球就相当于是能够轰塌楼房的导弹。轰轰轰，10发大焚化火球连续喷发而出，拖着长长尾焰砸向了下方的废墟，其覆盖范围能超过了2座足球场。死吧！诺拉格疯狂嘶吼，这是他孤注一掷的杀招。大焚化火球的消耗可不是闹着玩的，同时施法更是会增加数倍的消耗量，这会让自己的过载护盾变得薄弱。如果此番还不能击杀张川，那自己的处境就有些危险了。不过在他看来，张川不可能逃得了，更不可能扛得住。这样的饱和打击，连4转职业者都吃不消，哪怕张川是魔神容器，也得碎在这里。轰！随着大焚化火球的落地，山势崩裂，天地倒悬，整个裂谷都剧烈摇晃了起来。火光透过烟雾，竟是照亮了这片漆黑的深渊。诺拉格漂浮于空中，凝视着下方火海。只见除了金字塔状的圣殿以外，他看不到任何还能保有形质的事物，哪怕是自己从虚空中召唤出来的异形飞虫，也在这剧烈的爆炸中被冲击波被震成了粉末。他不可能还活着。就在诺拉格以为一切都已结束之时，突然又感受到了玄帝那古老的气息。他猛地抬头望去，只见横抱着叶卡捷琳的张川正漂浮于更高的空中，正居高临下的俯视着自己。怎么可能？诺拉格不可置信地看了眼下方的火海。你怎么逃脱的？张川没有理会诺拉格，只是对怀中的叶卡捷琳问道：还能自己飞吗？能。叶卡捷琳的嘴角溢出了鲜血，但还是要强般的答道。刚才爆炸虽然发生在地面，但却产生强大的冲击波，即便是飞在空中的叶卡捷琳也不免遭到了重创。若非是张川及时出现，恐怕他已经坠入火海了。见叶卡捷琳这副样子，张川不禁摇了摇头，随后将其往空中一甩，朝盘旋在上方的战鹰喊道：奥尔良，接住！尖锐的鹰啼声响起，一道雷光以极快的速度俯冲而下，以鹰背稳稳拖住了叶卡捷琳。随后张川低头朝诺拉格看去，不得不说，这是他穿越以来所遇到的最强对手，其实力甚至不亚于峨眉山脉中的猴王。如果不是在大试炼中与其对决，自己还真不一定是他的对手。的确，以张川目前的能力，绝对无法躲过刚刚的那一轮轰炸。他之所以能完好无损地出现在半空，并非完全是因为血脉之力，而是托了时效 buff 车马联动的福。在进入裂谷之前，张川便让叶卡捷琳将相位转移分享给了自己。这技能在张川手上就是神技，无冷却，无距离限制，除了魔力消耗大以外，基本没有弱点。也正是有了这个技能，张川才能在一瞬间出现在空中，还顺手救下了被冲击波震晕的叶卡捷琳。至于凌空漂浮的能力，则是第3次开启血脉后觉醒的被动技能，名为神行，即开启血脉后可降于天际，潜于海底，同时移动速度增加 500%。在此状态下，张川甚至不需要踏空步，便可在空中完成3段蓄力。怪胎，是时候结束了。张川狠狠瞪了一眼诺拉格。在开启血脉之前，他只是觉得的这个缝合怪丑陋恶心，但也没有十分嫌恶的感觉。可在开启之后，却是怎么看怎么来火。这8成是受了玄帝的影响。看来他极其厌恶这种怪胎。神魔烈焰，随着一声低喝，张川开启了阴魂技。在神魔烈焰的模型态下，他的3段蓄力能瞬间打出5次攻击，这应该是他手上爆发最高的技能了。此时的他全属性已经达到了3000。暴击率 100%， 暴击伤害 1200%， 再算上各种伤害加成，此时的张川甚至有了一种错觉，感觉自己能一刀秒掉神域意志。砰！张川习惯性的以踏空步起手，直扑下方的诺拉格而去，在途中还不断施加以前无法在空中使用的增速技能，例如迅捷步伐、收割鬼步等。速度的重重叠加之下，张川直接化成一道流光射下，几乎是闭着眼睛，张川将5月重剑猛劈而下，2为一体，3段蓄力，给爷死！诺拉格下意识抬起手臂，在面前撑开一道荆棘护盾魔法。荆棘护盾是3转盾战士的技能，可吸收 30% 伤害，同时反射 30% 的伤害给攻击者。张川这要是一剑砍上去，可能会把自己挫骨扬灰。然而就在重剑挥下的同时，张川却跟上最后一个技能闪现。就在重剑将要斩击在荆棘护盾上时，张川却是施展闪现来到了诺拉格的后方。只听砰砰砰一连5声爆响，诺拉格身上的深蓝护盾当即碎裂。不！诺拉格惊呼一声，还想转身施展瞬移法术逃走，但此时的他却是一滴魔力都没有了。过载护盾纯属以魔力来吸收伤害，这种护盾被击破，自然也意味着魔力值清零。破盾之后，张川并没有停下动作，只见他将重剑猛地甩至了高空，空出双手后，又召唤出了名为疾风的长剑。啸之刃，浮空连斩，刷刷刷！瞬息之间，9剑连斩。深蓝色的护盾刚刚破碎，诺卡格的身上又绽放起了道道刺眼的剑芒。笔直而又锋锐的剑芒交汇之时，大量的血液从诺拉格身上喷涌而出，形成血雨洒下，竟是将下方废墟中的火焰浇灭了半分。浮空连斩打完之后，诺拉格那缝合的身躯更是血肉模糊了，其上不少拼接的肢体都已断裂脱落，而整个躯体也朝下方坠去，在空中拖出一道长长的血线。没有听到击杀提示的张川，自然是不会停止攻击。此时，刚刚被甩至高空的重剑已然落下，张川就像是计算好了似的，一个翻滚转身，恰好接住了重剑，而后弹射俯冲，瞬间跟上了下坠的诺拉格。重击！血肉糊糊般的诺拉格凌空再遭一击，加速撞向了地面。砰！诺拉格落地的一瞬，废墟中的火焰立刻呈圆形散开，地面上也出现了巨大皲裂纹路，那缝合的身躯更是支离破碎，散落的遍地都是。然而张川竟还没有听到击杀记录，这要换做普通的首领级魔物，在空中就死了3回了。这家伙怎么这么肉？漂浮于半空中的张川暗自惊叹。
正当他打算追加一串烈阳火球将那些残骸挫骨扬灰时，却感到了一股无力感，只觉生命力在迅速抽离。同时，神域意志的提示也在耳畔疯狂响起，如同刷屏一般。你受到了一次生命残蚀，伤害增加 2%。你受到了一次生命残蚀，伤害增加 2%。你受到了一次生命残蚀，伤害增加 2%。原来是吸入包子了。听到提示后的张川恍然大悟，在刚刚的近身战中，他沉醉于极致输出的快感，的确没有考虑到这一茬。现在这些包子应该在自己的体内开席了吧？就在此时，诺拉格的笑声却从下方传来，哈哈，没想到你竟拥有如此磅礴的生命力。张川俯视而去，只见诺卡格的散落在地的头颅正望着自己，脸上满是享受的表情。我的肉体永远不会死去，而这些包子也会把你的生机传递给我，等到你被蚕食殆尽时，我就会重新复苏，经络万物生。这就是永不停止的腐败轮回。生生不，超时空回溯。诺拉格正演说一般的嚎叫着，张川却是一个技能掐断了那所谓的生机传递，腐败轮回。时空回溯，张川瞬间出现在了10秒前的位置。随着状态的刷新，他不仅体内的包子不复存在，生命力也没有半点损失。而此时的诺拉格也感知到生机的传递被掐断了，但他实在想不通，张川是如何在瞬间驱除掉体内的包子的。这东西一旦进入体内，可就和宿主融为一体了，根本无法被驱散。进化类魔法识别，你是怎么做到的？张川没有理会诺拉格的问题。既然肉身永生不灭，那就试一试精神。想到这，他召唤出了森之悲歌。这把弓箭拥有磁条怨灵冲击，能直接对精神造成强烈打击，杀伤力甚至超过了烈阳火球的精神灼烧。精神灼烧属于持续伤害，并不会直接致命，而怨灵冲击却能直接将人震成毫无意识的白痴。三连矢，没有多余的话语，张川张弓就射。随着3道箭矢连续命中，怨灵冲击在诺拉格的颅内爆发，也不知是触发了1200%的物理爆伤，还是600%的法术爆伤。这一记攻击直接让诺拉格的双眼失去了光彩，就好似大脑宕机一般，瞬间露出了呆滞痴盲的神色。他的意识彻底消散了，这属于另一种层面的死亡。与此同时，神域意志的击杀提示终于在耳畔响起，击杀了首领级魔物诺拉格。本场战斗评分为 S， 奖励3倍经验，你获得了30万点经验值，杀戮值加成 176%， 你获得了53万点经验值，可以，又能连升2级了。提到提示后，张川双目一亮，这么大笔经验值，他还是第一次见到。然而惊喜还不止于此，你获得了紫色装备凝视之弓，你获得了 S 级传承技能亡魂复苏，你获得了稀有材料诺拉格之眼。 S 级技能，张川猛地一愣，当即打开了物品栏查看起来。 S 级传承技能亡魂复苏，可暂时将亡魂从灵盒内召唤出来，并复活尸体。复活后的尸体保留生前的能力与记忆，持续时间半小时，冷却7天。限制：如亡魂已进入轮回，则无法被召唤。注意，该技能是死神阿努比斯的力量，学习技能后便不能获得8圣灵的祝福。就这垃圾！看到最后一条提示后，张川忍不住破口大骂：一个 S 级技能就想让自己放弃8圣灵的祝福，死神也没这么大脸。不过细想之下，好像这个技能的确是变态。复活的死者没有等级限制，那不是能复活4转职业者？但是得要尸体才行，我总不可能背个尸体出去打架吧？还是很不好用，还是垃圾。想到这，张川连连摇头，又望向了下一件奖励：装备凝视之弓，品质紫色5星，魔神祝福，属性敏捷加80。词条1：当瞄准目标时，目标会感受到死神阿努比斯的注视，移动速度降低 100%。词条2：第5次命中同一目标时，会贯穿灵魂，伤害将转化为 100% 真实伤害。词条3：被你击杀的目标将暂时复活，并为你而战，持续时间5分钟。5星紫装魔神祝福，恐怖如斯。张川倒吸了口凉气，眼中满是震惊。按常理来说，掉落的装备最高就是3星，要突破4星往上，就必须要找附魔师破星。而这把紫色弓箭竟然在自掉落时就已经5星了，无论是属性还是词条，都强于3星的橙色装备。我感觉人生要毕业了。就在张川激动之时，地上的残肢，不应该说那些被缝合的躯体都放声嘶嚎了起来，好似被困万年的囚徒获得了自由一般。张川眉头一皱，取出凝视之弓就要点杀那些镶嵌的人脸。然而就在这时，却有一道微弱的声音传来：你好，谁？张川放下弓箭，降低高度望去，只见在诺拉格碎裂的躯体上，正有一张人脸在微微抽动。他的五官极为立体，双目炯炯有神，哪怕是被镶嵌在怪胎躯体上，都有着一种粗犷硬朗的力量感。耶格弗诺斯，张川问道。他记得这张面孔，雄玉英雄团的上一任团长。见张川知道自己的名字，耶格弗诺斯猛地一愣，沙哑的声音颤抖了起来：你知道我？你是专程来解救我们的吗？张川点了点头：是的，谢谢你，同志。耶格弗诺斯的眼眶中泛出了泪光，混合着血液流下。不用谢我，我只是打工的。张川抬手说道：要谢谢你们的王女叶卡捷琳。听到叶卡捷琳的名字，耶格弗诺斯更加激动了。同志们，祖国没有忘记我们，他们来地狱拯救我们了。伴随着耶格弗诺斯带着哭腔的呐喊，散落在周围的残肢都发出了呜咽之声，其上的人脸也都纷纷睁开了眼睛。这场面说实话是有点瘆人的。不过面对这些壮烈牺牲战士，张川却是触景生情，从不故作深沉的他竟少见的沉默了下来。不知道我有没有被人接回家？
正在张川沉思之时，空中传来了一阵尖锐的鹰啼声。仰头望去，只见奥尔良正盘旋于自己头顶，好似在传达信息。叶卡捷琳醒了，张川一愣，示意战鹰降落下来。接收到命令后，奥尔良轻啼一声，盘旋降落。在离地10余米之时，便有道修长的身影从鹰背上跳了下来，正是叶卡捷琳。没事了？张川问道。好些了。叶卡捷琳嘴唇泛白，嘴角还残留着血迹，看来刚才的冲击波对他伤害着实不小。看他这副样子，张川抬手就要施展治疗术，可叶卡捷琳却是看见了地上的耶格佛诺斯，当即捂住了嘴巴，全身颤抖起来。一阵沉默后，耶格佛诺斯率先开口道：“雄玉英雄团团员35人，团长耶格佛诺斯拜见王女陛下，请宽恕我们无法行骑士之礼。”此时，所有附着在残肢上的人脸都发出了呜咽，似乎是在向王女致敬。见此情景，张川都有些动容了，而叶卡捷琳更是呆立在原地，久久无法从悲痛中缓过神来。过了良久，他才颤抖着说道：“你们受苦了，同志。为了雄玉。”耶格佛诺斯微微一笑，说道：“王女，您长大了，英姿丝毫不逊色于女王，我很想念她，请代替我向她致敬。我会带你们去面见女王，这就是我来的目的，接你们回家。”叶卡捷琳说道，逐渐从悲痛的情绪中走了出来。“比去哥，我们回不去了。”耶格佛诺斯苦笑道。叶卡捷琳微微一愣：“为什么？”耶格佛诺斯微闭上了双眼，惭愧说道：“如您所见，我们虽然没有彻底死去，但也不能算是活着了。如今能保有残余神魂，是向死神祈祷而得来的。他帮助了我们，也诅咒了我们，我们不能离开枯豪山脉。”什么？听到这话，两人皆是一愣。张川更是联想到了后续的任务，死神不是要我净化这些战士吗？那为什么又要诅咒他们？找人来净化自己诅咒的人，没搞错吧？想到这，他对耶格佛诺斯问道：“他为什么要诅咒你们？因为变成了怪物？”耶格佛诺斯说道：“是的，缝合的过程是在死神的圣殿中进行，这被视为是对他的亵渎。无论如何忏悔，死神都不打算原谅我们。能帮助我在这怪胎的体内保有神魂，已经是极大的恩惠了。那头胡狼还真霸道，分不清谁是受害者吗？”听到这话，张川都有些气不过。如此说来，阿努比斯要净化的战士肯定不是这些人了。张川又问道：“英雄团只有你们36人吗？其他人呢？还有龙域的战士呢？他们有没有遭到折磨？”说到这，耶格佛诺斯的神色也凝重了起来。英雄团中只有我们被诺拉格选上，其他人已经牺牲了。至于龙域的同志，抱歉，我不知道他们的具体处境，但能确定的是，他们也受到了某种形式的禁锢。张川皱眉：“为什么这么说？”耶格佛诺斯道：“我们与他们之间有着某种链接，这不死不灭的生命力就是他们所提供的。用不了多久，我们就会在这股生命力的浸泡下重新凝结出来，不死不灭的生命力。”听到这里，张川不禁望向了这些残肢，他们虽然是血肉模糊，但却也生机勃勃，其上流淌出的猩红血液已慢慢转变为了幽绿色，上边还生长出了犹如菌类的肉芽。看来这腐朽慈父是玩生命科学的。正想到这，叶卡捷琳起身说道：“死神要我们净化的肯定是龙域的战士了。”张川点了点头：“我知道，可是他们在哪呢？”击杀诺拉格后，只是获得了奖励，但却没有获得关键性道具——死神蜡烛和死神之息。说到这，张川突然想到了什么，赶忙又看了眼任务内容。不对，看到任务介绍后，张川发现了问题。诺拉格虽自称为魔神容器，但在任务提示中，他只是腐朽慈父的爪牙。真正的魔神容器应该在任务的2阶段出现。正想到这，耶格佛诺斯突然问道：“你们在找死神蜡烛？”“对，你知道？”张川问道。“我们就是。”耶格佛诺斯说道。“我们之所以能在诺拉格的摧残下保存神魂，是因为死神的庇佑。对，我们的神魂就是死神之息，而这副荒唐扭曲的身躯就是死神蜡烛。妈的，我的 SAN 值快到底了！”听到这话，张川只觉一阵头晕。魔神不愧是魔神，自己用人类的思维来理解死神蜡烛，果然还是太草率了。蜡烛竟然是耶格佛诺斯！张川望着满地的残肢，暗暗发愁，也不知道该如何使用这所谓的死神蜡烛，于是直接对耶格佛诺斯问道：“我们需要用死神之息点燃圣殿中的禁灵之火，你知道要怎么才能做到吗？”“这很简单，我们需要进入圣殿。”耶格佛诺斯说道。“所谓的禁灵之火，就是燃烧在禁灵池中的苍岩，只要我们能进入圣殿，死神之息就会点燃它们。这，我是要带你们进去吗？”听到这话，张川有点犯难了。这死神蜡烛被打得满地都是，难道自己还要把这些下水般的残肢一块块捡起来再搬进去吗？这以后还要不要吃肉了？正想到这，耶格佛诺斯却开口了：“蜡烛是为火焰而存在的，你只需要带着我们的神魂进入死神圣殿就可以了。”这里他沉默了片刻，对张川问道：“抱歉，同志，我还没有问过你的名字。”“龙玉，张川。”张川答道。“英雄团会记住这个名字的。”耶格佛诺斯感激地眨了眨眼，随后高声说道：“同志们，是时候抛弃这具被玷污的躯体，迎接真正的死亡了。”随着他的呐喊，残肢上的人脸皆是张嘴嘶吼了起来。腾然间，蓝色的火焰在一具具残肢上凭空燃起，熊熊升腾。还未等张川与叶卡捷琳反应过来，那幽蓝的火焰便一缕缕的飘零了起来，好似神魂出窍一般，于半空中呈漩涡状汇聚，形成了一团蓝色火球。同时，地上的那些残肢也失去任何血色，就好似是有机物转化为了毫无生机深灰色化石。咔咔咔！随着一声声轻微的响声，那些皆是残肢坍塌成了灰烬，犹如经历了万年的氧化过程，湮灭在了尘埃中。见此，张川和叶卡捷琳皆是清楚怎么回事了。耶格佛诺斯与英雄团的众人
完全放弃了自己的生命体，成为了神魂状态。这就是存在于死神教义中的死亡。耶格佛诺斯、叶卡捷琳仰望着空中的幽蓝色火球，欲言又止。他很想带着这战士回到故土，但这可能才是他们最好的解脱。蓝色火球膨胀而又收缩，好似在呼吸一样，其中传出了耶格佛诺斯的声音：“王女殿下，不用悲伤，请伸出手来。”随着叶卡捷琳伸出双手，火球又化作了一缕流火，汇聚其掌心之中。随后，耶格佛诺斯的声音再度响起：“张川同志，我们进入圣殿吧。”张川点了点头，转身回望，就是那座建筑吧。身后金字塔状的建筑屹立于废墟之中，经过了大焚化火球的洗礼，周遭的一切都已成废墟，而这座建筑却是完好无损。不愧是圣殿，张川暗自惊叹，与叶卡捷琳对视一眼，双双飞奔而去，直接进入了圣殿。所谓的圣殿，内部结构并不复杂，其实就是一座空心的金字塔而已。殿堂内空空荡荡，正中竖立着阿努比斯的坐像，他还是如在入学大比中见到的那般，有着一股慵懒气质。而在其前方，则是一方下沉式结构，好似是无水的泳池一般。你已进入死神圣殿，请用死神之息点燃禁灵池中的火焰。进入到圣殿之后，张川与叶卡捷琳立刻听到了提示。而在这时，叶卡捷琳火球中也耶格佛诺斯的声音，他解释道：“枯豪山脉是死神放逐有罪之灵的地方，他们来到此处的第一件事忏悔，而后进入禁灵池，接受禁灵之火的净化。”明白了。张川点了点头：“同志，请开始吧。”火球微微闪烁，他对叶卡捷琳说道：“感谢祖国没有忘记我们，感谢您能为我们以身犯险。英雄团永远忠于雄誉。”喔了。说罢，火球便再次化成流火，涌入了空荡的禁灵池，就好似死神朝着火盆吹了口气，被玷污的禁灵池再度燃烧起了代表死神意志的苍蓝火焰。整座殿堂都被幽蓝色的火光照亮，其中的粉尘也在光线折射中化为了点点微光颗粒。一时间，这象征死亡的殿堂竟是有了梦幻般的美感。幽冥并非是地狱，不知为何，张川心中竟有了这种感悟。这时，神域意志的提示也在耳畔响起：“恭喜，你已完成第9阶段任务，阿努比斯的勇士称号晋升为阿努比斯的卫道者，奖励时效 buff 无限复生，奖励开启最终试炼任务。任务：灵魂归宿，摧毁枯豪山脉中的魔神容器，净化被禁锢的灵魂，让他们重新进入轮回。”完成了。张川双目一亮，没想到第9阶段的后半段任务会如此轻松。不过，这个奖励是怎么回事？奖励开启最终任务，这就是像是学生考了高分，然后被奖励一套3年模拟、2年高考一样啊。还有这个时效 buff 无限复生，效果是可以无限。活死士，这东西对亡灵法师才有用吧？还好，最后一个称号没有让张川失望。阿努比斯的卫道者，除全能外，亡灵属性的攻击将不再对你造成伤害。未掌握全能的亡灵魔物将会被你震慑，向你屈服。你的攻击将附带禁灵之火，秒杀一切未掌握全能的亡灵生物。游戏结束。看到这称号的介绍，张川心中已经明悟，在死灵系这一脉上，自己基本是通关了。这称号的价值恐怕已经超过了双 S 级的装备与技能。正想到这，苍岩升腾的禁灵池上方突然幻化出了一道身影。张川凝神望去，不禁猛地一愣，来者竟是个故人。蓝色的禁灵之火上方出现了一个身材火辣女性，但她却没有人类的样貌，而是顶着一颗胡狼脑袋。这人张川虽不熟悉，但却印象深刻。他正是在入学大比的隐藏剧情中遇到的死神侍者列奥斯。列奥斯！不等张川开口，身旁的叶卡捷琳便惊呼出声。看来同为死神勇士的他也见过这胡狼美女。你们勇士！胡狼美女列奥斯咧嘴一笑，说道：“阿努比斯对你们的表现十分满意，特别是你。”说着，他望向了张川，发自内心的称赞道：“你成长得很快，恭喜晋升卫道者。”多谢夸奖。张川抱拳道。列奥斯点了点头，正色道：“因为你们的英勇战斗，禁灵之火已点燃，阿努比斯大人与枯豪山脉再度建立起了链接，但腐朽慈父仍然在玷污这片土地。我这次降临，便是要协助你们摧毁腐朽慈父的容器。”听到这话，张川微微一愣，不禁有些患得患失。多一个帮手自然是好，就是不知道会不会分掉经验值。这胡狼美女的实力不差，要是让她 C 了，自己的奖励不是要减少了吗？想到这，张川下意识以洞察术看去，当即绷不住了。传奇级魔物列奥斯，等级、资质、技能、分析、看破，什么鬼？之前不是50级钻石资质吗？怎么1-2个月不见，他就成传奇级魔物了？比8岐大蛇还高一个位格？难道那时候的他并不是完全体？想到这，张川不禁对自己在入学大比中的行为感到后怕。当时自己竟然还敢震他的刀！罢了，这第10阶段任务可以躺赢，也算是落得个轻松。正想到这，列奥斯又开口了：“当然，我只是协助，摧毁魔神容器的事情还需要交给你们来做。”张川眉头一皱：“为什么？难道你做不到？”“是的。”列奥斯点了点头，以我的位格，不会直接插手这个世界的事情，但是我可以帮助你们抵御腐朽慈父的攻击，我与他是对等的。看来魔神也喜欢玩代理人战争。张川心中暗暗想着，对列奥斯问道：“那个魔神容器在哪？”列奥斯微微抬手说道：“就在眼前。”嗡！随着一阵剧烈的眩晕，张川只觉眼前的一切都开始模糊了起来。等到视力恢复后，不由得惊得目瞪口呆。他和叶卡捷琳虽还在圣殿之中，但身前的禁灵池和阿努比斯的坐像都不见了。只见空旷的圣殿中布满了血管一般的根须，而根须汇聚一头，正生长着一棵扭曲的参天巨树。哦！只看了那大树一眼，
叶卡捷琳便捂着胸口呕吐了起来。张川也是感觉手心冒汗，下意识地移开了目光。之前的缝合怪已经是够恐怖了，但和这参天大树相比，都显得有些小清新。这大树的树干竟是由一具具的人类躯体扭曲交织而成，其分叉的树枝则是一只只五指张开的手臂。更为可怕的是，组成大树的人都还活着。那些人脸的表情各异，或狰狞，或安详，或兴奋。见到张川等人的到来，皆是眼珠转动，齐刷刷地朝这边看了过来。这里是圣殿的内层空间，前方的扭曲之物便是腐朽磁腹的容器——腐败轮回之术。漂浮在空中的利奥斯介绍道，后面又补上了一句：不过这其实是替代品，算是腐朽磁腹种下的第2颗。第1颗呢？张川强使自己镇定下来，问道：被摧毁了。在10年前，一批人类进入了圣殿，摧毁了腐朽磁腹种下的腐败轮回之术，而那些人类也付出了惨痛的代价。说到这里，利奥斯望向前方，他们就是那批人类被腐朽磁腹编织为了第2颗腐败轮回之术。听到这话，张川全身一震，猛地朝前方大树看去。10年前进入枯豪山脉的人类，那不就是龙域和雄域组成的联军吗？之前耶格佛诺斯说过，龙域的战士也遭到了禁锢，并成为了缝合怪的生机源泉。难道说这些大树上的人就是龙域的战士？想到这，张川心中的恐惧荡然无存，取而代之的是难以言表的愤怒。他瞪大了眼睛，朝所谓的腐败轮回之术看去。果然，那些人类面孔大多都是东方样貌，少部分则是和耶格佛诺斯一样的西方面孔。耶格佛诺斯错了，其他的雄域战士并没有牺牲，他们也都被叶卡捷琳哽咽到。这种不生不死的状态是对轮回与死亡的亵渎。利奥斯对张川说道：摧毁它很简单，你的攻击附带精灵之火，可以将它们一一净化。我要去阻拦腐朽磁腹了，这里交给你。这棵树不会还击吗？张川问道。利奥斯说道：不会，也会。说完，他便凭空消失，去往了圣殿的外层空间。不会，也会。张川皱了皱眉，取出了新装备凝视之弓，张弓后瞄准了树干上的一具人类躯体。而就在他要将箭矢射出时，耳畔却响起阵阵厉喝与哭泣声。住手！就因为我们变成怪物了，你就要杀了我们？不要相信那个魔物的话，去报告防卫厅，让4转职业者来救我们。兄弟，不要杀我，我想回家。变成这鬼样子，还回什么家啊？希望龙域能收容我们吧。同志，我们没死，圣灵魔法是可以恢复治疗我们的。张川猛地一愣，不死不生，这些人的确还活着。利奥娜说的净化，就是将他们彻底杀死。想到这，张川的手颤抖了起来。面对遭到魔神虐待的同胞，他竟有了一丝犹豫。也就是这一丝犹豫，让他听到更多的男的之声。我儿子觉醒了 A 级天赋，比老子要强。哈哈，今天35岁生日，据说职业者平均寿命不到40，那我打算4年后退休，以后就和伏特加过了。枯豪山脉离北燕很近，完成任务后去我家喝一杯。随着男的之声的愈发清晰，张川的意识逐渐模糊了起来，在不知不觉间被带入了一个又一个的角色，以第一视角经历着他们的人生，一段段人生片段在眼前闪烁。短短的10余秒内，张川经历了这些战士的一生，知道了他们的名字与梦想。强烈的代入感使得他迟迟无法射出手上的弓箭，这种感觉就像是将枪口对准自己的战友一般，着实是下不了手。此刻他竟真的在思考，如果圣灵魔法能够治愈这些战士，那自己还有必要净化他们吗？正这么想着，张川感觉被人轻轻推了一把，他猛然惊醒了过来。只见叶卡捷琳正满脸担心看着自己，问道：你看上去很犹豫，一点都不像你，发生什么事情了？我被蛊惑了。张川沉声说道。叶卡捷琳这一推算是起到关键作用了，魔神的力量果然非同一般，竟然利用了自己最软弱的一面。不死不生，他们虽然没有死，但也并非活着，处境甚至不如孤魂野鬼。想到这，张川的眼神再次坚毅了起来，抬起弓箭便瞄准了树干上的一具躯体，对其说道：刘庆宇，走好。咻！箭矢射出，精准命中了那具身躯，随即苍蓝色的火焰在其身上燃烧了起来。仅仅燃烧了不到3秒，那具身躯便化为了粉末，从腐败轮回之树上玻璃飘落。随后，张川又张弓瞄准了另一副躯体，王景，走好。同样被箭矢的身躯在苍炎燃烧后于树干上化灰脱落。如法炮制，张川一边念着名字，一边射出箭矢。起初，叶卡捷琳还不能理解，张川明明能用魔法一次性净化轮回之术，为什么要一箭一箭的射呢？虽然有无限箭矢的时效 buff 在，但这效率也太低了吧。可当看到张川眼中那丝不易察觉的悲伤后，叶卡捷琳才恍然大悟。阵亡数字是冰冷而麻木的，阵亡名单才是一个个鲜活的生命。张川这是在给这些饱受折磨的战士做最后送别。没有参过军的人是很难有这样的共情力。难道这是受了他父亲的影响？想到这，叶卡捷琳不禁长叹口气，更是遗憾没有机会报答自己的救命恩人。职业者就是这样，时刻与死亡同行，而职业者中的军人则更是难有善终。与此同时，枯豪山脉中也发生着翻天覆地的变化。剩余的200余名参与者怎么也不会想到，在大试炼期间，枯豪山脉竟然发生了地震。只见地面犹如海面的波涛一般不断变化，一座座山地从平原拔地而起，又突然塌陷下去。在剧烈的震动中，饶是身体素质远胜于普通人的职业者也无法站立，他们只能趴伏在地，不敢动弹。但是大地也在撕裂，深渊般的沟壑在平地上瞬间出现，吞噬着地面上的一切。不少运气差的参与者都落入了深渊中，大试炼的剩余人数再次飞速下降。然而更恐怖的事情还在后面。
最初地面仅仅是剧烈颤动，看起来还是自然现象，但之后发生的事情则让不少参与者晕在了当场。他们甚至都无法用语言形容自己所看到的景象。枯豪山脉中的土地、岩石、植物竟然活过来了。只见地面上长出了无数肉芽，并随着振幅蠕动了起来，就好似漂浮在海浪中的军毯。坚硬的岩石也变为了未知的软体生物，好似腐败的肉瘤一般。而那些原本就扭曲的树木，更是化为了长在军毯上的触须，开始主动攻击周遭的一切。酸腐的恶臭味道充斥天地，令人作呕。不少参与者甚至产生了幻觉：我们被吞到肚子里了吗？北燕学府的女孩惊呼一声，再也维持不住自己的神智，跪地嚎叫起来。另有几人也是抱头痛哭，好似疯了一般。团长王德彪见此，当即端起了手中的蓝火加特林，将这些陷入疯狂的队友击杀。一旁的北燕学生皆是目瞪口呆：学长，你这是傻 X， 没看懂吗？大试炼中，神域意志能保证肉体完好，但不会治愈精神创伤。我是早点送他们出去，以免彻底疯掉。王德彪牙关打颤的吼道，他自己也被吓得不轻，但却努力的让自己冷静下来。的确，这场景谁见了都要留下心理阴影。别说是他们，就连观看直播的观众，此刻也都是面色发白，大感不妙。这是怎么了？为什么地面活过来了？可怕，太可怕了！什么魔物能造成这大动静？魔物恐怕没有这个本事。这是星号要降临了吗？哎，星号怎么打不出来？星号是啥？你说的啥？他说的是异教声。平台屏蔽了关键字，但是英雄时刻里的弹幕能看到。我的天，这是要出大事了！职业者对异教神这3个字都不会陌生，他们是八圣灵的对立面，是等同于八圣灵的存在。但是异教神从未直接影响过现实世界，甚至秘境中也很难找到他们的影子。只有与之相关的隐藏职业或非法职业，才能真正意义上的感知到他们的存在。一时间，全世界都陷入了恐慌之中。各国官方也在第一时间做出了应对，纷纷对外宣布进入1级战备，并对所有魔物材料、药剂等物资进行管控。龙域的第3、第5、第6军更是在第一时间开往北燕，准备抵御有可能降临的恐怖威胁。此刻，全世界如临大敌，老一辈的职业者更是想起了70年游戏照进现实的那一天。龙域华山之巅，一名鹤发银须的老者盘坐于大殿之内，他眉头紧锁地望着前方黑暗处，手中缓缓拨弄着罗盘，其周身亦是浮现出了不断推演的玄奥卦象。良久，他长叹一口气，笑道：“比推背图预言的时间提前了一些，但总体走向没有偏差，比去格。”随后，他又望向了殿外射来的白芒光线，喃喃道：“不知道我们有没有做好准备？”枯豪山脉，腐败深渊。此刻，巨大的裂谷彻底化为了一张满是尖牙的巨嘴，它正在缓缓合拢，意图将死神圣殿连同张川一起吞噬。而抵挡这巨嘴合拢的是一个身形无比巨大的人形胡狼，在其100米之高的巨大身躯前，巍峨的死神圣殿就如一座土包般大小。这便是利奥斯的法相真身，他正以手中的长刀抵住蠕动的山壁，以阻止其合拢。这是一场神明之间的较量，没有任何魔物敢于靠近，他们也没有资格靠近。仅仅是利奥斯的气息就足以将这些腐败生物焚烧净化。若非腐朽慈父亲自下场，他都不屑于出手。不过，腐朽慈父给到的压力越来越大了，仅仅是全能之力的投射，便能将一方广袤的山脉化为自身的血肉，这不禁让利奥斯有些吃惊。魔神的力量入侵现实时，应该会被八圣灵削弱才对，怎么可能会这么强烈？难道有谁在为腐朽慈父开后门？想到这，利奥斯不禁朝蠕动的地面看去，是你做的吗？大地母神，沈朝阳，走好！死神圣殿内，腐败轮回之术已彻底化为了灰烬。张川总计射出了1671箭，将那些被亵渎的战士们一一净化，他们的灵魂终于能进入冥河，开始轮回的程序了。这些人只是龙雄联军的1/10，却是最为悲惨的一批。10年来都以这种扭曲的姿态活着，恐怕是备受煎熬。相比之下，那些直接战死的人反而要幸运的许多。想到这，张川长吁了口气，拉弓的手有些酸胀发麻。与此同时，利奥斯的声音也在耳畔响起：“干得不错，阿努比斯大人对你尊重死者的行为感到很欣慰。这些人曾破坏腐败轮回之术，是他认可的战士。”比去格，张川微微一愣，原来自己在圣殿中所做的一切都被阿努比斯看在眼里。这时，一道传送法阵出现在了张川与叶卡捷琳身后，利奥斯的声音再度响起：“你们尽快前往圣殿的表空间，阿努比斯大人要重构被玷污的里空间。”重构？张川眉头一皱。利奥斯答道：“对，其中的一切都会湮灭。”听到这话，张川望向了腐败轮回之术留下的灰烬，那是1000多名战士的遗体所化。随着圣殿的内层空间重构，他们也将彻底化为虚无。想到这，张川不禁长叹了口气，对利奥斯问道：“能给一点时间吗？我想将这些战士们留下的灰烬带走。”利奥斯沉默了片刻，说道：“尽快，用不了多久的。”张川点了点头，转头对叶卡捷琳说道：“我记得你有个技能是可以将一片空间封印起来，对吗？”“冰封环宇。”叶卡捷琳点了头，随后猛地一愣，惊道：“你不会是要我把这圣殿的内部空间装进去吧？这我做不到啊。”冰封环宇是叶卡捷琳唯一的 S 级传承技能，此技能可将一整个空间封禁在冰霜凝结的球体中，就好似把事物装进水晶球里一般。但这技能的施法难度极高，以叶卡捷琳目前的实力，只能封禁一个极小的空间，大约1个立方左右。你做得到？张川摇了摇头，朝着前方打出了一发魔能黑洞。只见一个黑色圆点在灰烬堆的上方隐隐浮现，并释放出了由弱增强的引力。
当即，散落在地的灰烬与引力的影响下缓缓升腾，犹如灰白的雪花一般，朝着魔能黑洞汇聚而去。厉害！这办法都能想到。见此，叶卡捷琳不禁惊呼出声。魔能黑洞可以将这些灰烬压缩到一起，只要在一立方内，自己完全可以用冰封环宇包裹起来。而张川的所有技能都附带净灵之火，吸引的污秽之物都被净化掉。圣殿内层空间内，点点蓝色苍岩明灭，犹如漫天星辰。没过多久，腐朽轮回之术所化的灰烬就汇聚成了一颗球体，其大小真的就在一立方以内。见此，叶卡捷琳也不耽误，当即高举法杖，咒语吟唱完毕后，蓝色球体的外部开始凝结出了冰霜，很快便形成一层蛋壳般的外壳，晶莹剔透。收！叶卡捷琳一声轻喝，那冰晶球体瞬间缩小，化为单手即可握住的水晶球。见此技能，张川都有些哑然，这应该是他所了解的最为强大的封印类法术了。之前就听过传闻，雄玉的女王曾用这个技能封印一座堡垒，长达1年时间，将一群为自由而战的叛军活活饿死在其中。现在看来，这传闻肯定是真的了。正当张川愣神之时，那颗冰晶球体已经飞回了叶卡捷琳手中。好美！叶卡捷琳端详着手中的水晶球，它就像是一个极致精美的工艺品，其中闪烁着微光的颗粒正在缓缓流动，犹如旋转的星云。走，带你们回家。张川看了眼水晶球，而后转身走向了传送法阵。法阵运转，当张川与叶卡捷琳的身影消失在光华中时，整个圣殿内层也开始重构。同时，裂谷化为的巨口停止了合拢，蠕动的大地缓缓归于平静，其上的军毯纷纷死去，那些活化的死物也变回了原本的模样。比去阁，腐朽慈父与枯豪山脉的链接终于被切断了。利奥斯长舒口气，解除了法相真身。此时，张川与叶卡捷琳也走出了圣殿。结束了，卫道者。利奥斯飞身而下，来到了张川面前。听到卫道者3个字，张川眉头一皱，这说的好像自己就是阿努比斯的信徒一样，但自己可没有打算要成为谁的信徒。为了不让误会加深，他壮着胆子问道：恕我冒犯，我并不是死神的信徒，为什么要赐予我称号呢？信徒？利奥斯反问道：生命都会走向终结，无论你想与不想，信与不信，都是向死而生，所以阿努比斯大人并不需要信徒。张川微微一愣，这死神有点酷，路转反了。正想到这，神域意志在耳边提示道：恭喜，你完成了大试炼中所有任务，你成为通关大试炼的第1人，你获得了300万点经验值，杀戮值加成 176%， 你获得了528万点经验值，你获得了 SS 级成就天赋未来至强，你获得了 SS 级技能觉醒。好家伙，我直接好家伙，总共800万点经验值，双 S 技能和天赋，神域意志，这是要收我为义子啊！听到神域提示后，张川的双目竟是有一瞬失焦，立刻打开神域界面查看了起来。SS 级成就天赋未来至强，作为神域意志认可的至强者，你可以出入任何具有等级限制的秘境，也不再受到等级压制。这是什么鬼？就这？张川微微一愣，露出了失望的神情。这天赋及不加属性，也没有特效，和同样是双 S 级的阴魂殿比起来，似乎差了不止1星半点。不过仔细想想，哎妈，真香！张川恍然大悟，这可完完全全就是权限类的能力。有着这个成就天赋，他便可以出入任意秘境，下到10级，上到100级，无论是炸鱼刷材料，还是越级刷经验，都不会受到等级的限制。这实在太适合张川了。以他现在的实力，再进入40级至50级的秘境就有点欺负人了。有这个功夫，他完全可以去刷70级以上的秘境，获得更快的升级速度。如果他想的话，甚至可以和4转职业者组队，直接挑战90级以上的秘境。这要放在游戏里，那就是 GM 权限了，极度破坏平衡。从这一点来看，的确是要比阴魂殿强多了。懂了，这就是官方外挂，神域意志在催我赶紧练级吗？张川暗暗想到，目光移向了另一件奖励 SS 级技能觉醒。释放技能前，你可以将一个技能觉醒。战技获得能力感应，将自动附着元素伤害。魔法获得能力合奏，可以将2项魔法融合形成新的魔法。一切技能都将触发连携，释放时会触发另一个技能，触发的技能单独计算冷却，冷却时间1分钟。这技能有点复杂啊，不过乍一眼看还挺强。张川啧了啧舌，尝试着去简单理解了一番。所谓感应，应该就是升龙挑、3段蓄力等战绩增加。元素伤害至于增伤幅度没有明说，这得试了才知道，可能在觉醒后就会看到。第二个合奏也很好理解，就是将魔法融合，但效果还真难想象。冰锥术和火球术能融合吗？那打出来的到底是什么呢？想到这，张川便下意识地尝试了起来。技能觉醒，心念一动，张川便感知到所有技能都被激活了，似乎是处于蓄势待发的状态。他将注意力击中到了火球术上，当即便看到3种可供选择的融合方向。融合冰锥术，获得冰焰火球。你火球术可造成寒冰属性伤害，并造成伤害值 100% 的体力减损。当对方体力低于 30% 时，会被彻底冰封。融合闪电链，获得雷暴火球。你的火球术将附带雷暴伤害，可造成雷电属性伤害，并造成伤害值 100% 的精神减损。当对方精神力低于 30% 时，会进入麻痹状态。融合魔能冲击，过载火球。你的火球术可以蓄能，威力虽投入魔力增加，无上限。有点意思。张川双目一亮，融合魔法的能力无疑是给散人的战斗体系带来更多的变化，自己操作的空间更大了。从战术开发角度上来看，这比单纯的提升伤害具有更深远的意义。嗨嗨！正想到这，却听叶卡捷琳在旁边干咳了起来。张川这才回过神来，
此时利奥斯还在跟前，正似笑非笑地看着自己。抱歉，走神了。张川摸了摸后脑勺，笑道。利奥斯可是硬刚魔神的传奇级魔物，可不敢怠慢。而且他对这胡狼美女的印象还不错，不是福瑞控。利奥斯倒是没有在意，开口道：看来你的实力又提升了一个台阶。张川道：还是多亏你能帮忙，我只是履行使命。利奥斯咧嘴一笑，随后严肃道：你的成长虽快，但只能对付普通的魔物和人类。记住，你真正的挑战来自于更高的维度，还是要尽快掌握全能力量。全能力量吗？张川暗自点头，玄帝也是这么和自己说的。这次的大试炼算是他与魔神的第2次接触，那强大且诡异的力量的确无法用普通的魔法与战技对抗。这时利奥斯又开口了：好了，我要回去了，请代阿努比斯大人向玄帝问好。我也联系不上他啊。张川表面答应，心中吐槽道，自己也只有开启血脉之力时才能感受到玄帝的气息。说罢，利奥斯便化作了一团苍蓝火焰，瞬间消失在了2人面前。随后张川与叶卡捷琳又对耶格佛诺斯做了最后道别，他将和35名英雄团成员永远留在禁灵池中，守护着死神主宰的枯豪山脉。终于结束了。离开腐败深渊，来到地面上后，叶卡捷琳长出了口气，紧绷的神经顿时松懈了下来。在张川面前，他也顾不得形象，直接一屁股坐到了地上。是啊，总算是忙完了。此刻的张川也是放松了心情，望着枯豪山脉那灰蒙的天空，竟有了种神清气爽的感觉。不得不说，这次大试炼中发生的事情实在太多了，虽然大部分的挑战自己都能应付得过去，但也有那么几次险象环生。比如遇到猩红女士时，要不是玄帝出手，自己已经沦为容器了；又或者在8尺镜中遇到的八岐大蛇，也是玄帝出手才能反败为胜。综合以上来看，自己虽说是打出了一番名堂，但在异教神这个维度上还是太弱小了。以后的战场在不在人类世界都不好说，好有压力。人外有人的道理我懂，但天外有天就很可怕了。张川苦笑着仰望天幕，眼神逐渐坚定起来。既然如此，那我也只好以天外天为目标了。正想到这，却听叶卡捷琳说道：这次多亏了你，我都不知道要拿什么感谢你了。我如果能顺利继承王位，这有你一半的功劳。叶卡捷琳这话说得很中肯，如果没有张川，他是完全不可能通过魔神任务的。可张川听到这话却是猛打了个寒战。这话可不兴说。张川苦笑道：在古代龙域，皇帝要杀臣子前都会说这种话。噗！叶卡捷琳噗呲一笑，意味深长道：不做臣子不就行了？咋的？张川侧目：你还想封我为太子？叶卡捷琳白了张川一眼，没有接着往下说。他也不确定这个人是真的反应慢，还是装出来的。这时张川却开口问道：我有个问题，虽然你找到了耶格佛诺斯他们，但也没有带回任何信物，你要怎么让别人相信自己完成了任务？哎，这还用问？叶卡捷琳冰蓝的眸子瞪得老大，说道：当然是凭英雄时刻的画面了，魔神使者都在我面前露脸了，还有什么可说的？是全程录制了吗？张川一愣，叶卡捷琳立刻明白了意思，说道：你放心，这属于机密影像，是不会公开的。我倒也不是怕公开，给你讲荤段子的那几段，能不能帮忙掐了？张川尴尬地笑了笑，这连日来的相处，他对叶卡捷琳可没有表现出应有的尊重，反而会时不时地调侃使唤他。这影像要是让其他雄域人看到，不太好吧？你还知道自己失礼啊？叶卡捷琳瞪了张川一眼，我也是要点脸的，当然会做处理。说到这，两人都相视一笑，这次合作他们也算是亲密战友了。这趟收获怎么样？叶卡捷琳问道。说出来吓死你！张川笑道，没有回答。他虽不清楚叶卡捷琳的收获，但绝对没法和自己比。别人是大试炼一波肥，他这波是直接财富自由加金丹期结成。撇开800万经验值，魔神祝福的紫色极品弓箭，双 S 级技能不说，光是一个阿努比斯的卫道者称号，就让他免疫了一切死灵类伤害。死灵法师被禁止了，这也就不谈了。但是死灵类魔物的数量可不少，这称号效果可是直接就废掉了一个魔物大类。再算上未来至强的 GM 权限，张川进入任何以死灵类魔物为主的秘境，都像是去银行提款一样，大把的经验值闭着眼睛拿。因此他甚至有些看不上神域意志给的800万经验值，这东西以后都不会缺。职业者等级越高越难升的魔咒，到他这里算是破除了。当前最重要的还是获得全能的方法，这可是面对来自高维威胁的保障。没有这他，发育到底也是个凡人。玄帝和利奥斯都没有给出明显的提示，也不知道是不是不能直接介入这件事。不过这也证明了获得全能力量的线索就在现实世界。想到这，张川又记起一件事来，自己这都是大试炼通关第1人了，肯定算是夺魁了吧？系统的奖励呢？好巧不巧，正当张川想到这里时，便有一道洪钟般的声音在枯豪山脉中响起。龙域张川已完成所有任务，大试炼魁首尘埃落定，进入倒计时。1个小时后，枯豪山脉不再受到限制，参与者也不会得到庇护，请各位做好准备。所有任务第10阶段也完成了，咱们算是见证历史了。枯豪山脉内，所有参与者都望向了张川所在的方向，那里在之前就被列为了禁区，没人敢靠近。即使任务地点在那边，也只能放弃。谁能保证自己的任务不和张川冲突？直接过去，那不是送快递吗？自大试炼开展以来，全世界范围内还没有人能完成第10阶段任务，哪怕是达成第9阶段的例子也少得可怜。若非通告来自于神域意志，大家甚至都想说不信谣不传谣。各位恭喜啊，见证星神降临了。夸张了吧？神不至于，但真的很强。王德彪遥望着腐败深渊，神情极其激动。
他也是奔着大试炼魁首来的，虽然是输得彻底，但却一点不感到遗憾。废话，差第1名1分会遗憾，差个180分那还遗憾个屁啊！而且龙域能天降神子，对每个龙域人都有好处，这代表在他们与魔物之间又多了一道高大的身影。想到这，王德彪又掏出了加特林，吼道：“兄弟们，咱再去淘汰几个阴府人庆祝一下，顺便稳一稳咱第2名的位置。”外界也收到了大试炼结束的消息，刚刚还沉浸在异教神降临的恐慌之中的龙域，突然就举国欢腾了起来。各国网友也在论坛内留言庆贺，就连那些不抱友好态度的国际友人也是跟上祝福。大试炼10环夺魁是什么概念，大家心里都有数。这时候要么闭嘴，要么恭喜，再要阴阳怪气的说风凉话，那就显得蠢了。理论上说，1人战100人或许能演，但10环过关肯定是真的。神域意志总不会陪人演戏吧？这届东周学府大试炼也是够精彩了，闻所未闻的事情接连发生，名场面更是一个接一个。这热锅饭足够个媒体完成10年的 K 派了。当然，此刻神经紧绷的也不只有媒体，还有各国的权力核心。半圆形办公室内，一名金发老者捶着桌子说道：“把驻扎在大汉的4转职业者都派到龙域去，就以协助预防异教神的名义，无论如何都要阻止那帮混蛋疯子。”金发老者刚刚得知，一群侍奉异教神的疯子已经潜入了龙域，准备在龙域第8军的保护下强杀张川。这消息直接让金发老者感到窒息，首脑可能来不及了，还是让驻军做好防守准备吧。一名幕僚起身说道：“防守？不！”金发老者猛地摇头，如果发生战争，我们要第一时间把人撤出大汉，这是异教神之间的博弈，参与进去会引发灾难。圣灵在上，我们已经下达命令让他们停止行动了，为什么他们不听劝告？幕僚苦恼道：“除非是他们的神亲自下旨，否则这群疯子是不会听的。”说到这，金发老者叹了口气，只可惜他们的神也是疯子。在得到神域意志的提示后，所有参与者在震惊之余也紧张了起来。最后1小时是最后的奋斗机会，也是最危险的时刻。在这一阶段，就连同学府的人都有可能展开 PVP， 毕竟少一个队伍，排名就会上升1位，最终的奖励就会提升1大截。在这个时间点，参与者们只有2个选择：一是直接离开枯豪山脉，退出试炼，保全身上的收获；二是继续全地图漫游，寻找那些建制不全或实力薄弱的队伍打劫。当然，这也会有被更强队伍抢劫的风险。不过，经历了刚才那邪神降临般的景象后，绝大部分的人都选择了撤出枯豪山脉。毕竟，没几个人能经得受住那种不可名状的恐怖。而这些参与者撤出枯豪山脉之后，也在第一时间被驻扎在附近的龙域战士拦住，要求配合调查。所谓的调查内容也很简单，那就是询问他们在离开枯豪山脉前，张川的位置在哪里。此时，龙牙小队指挥所里异常安静，所有人皆是神色凝重。根据最新的情报来看，大汉的职业者已经潜伏在了枯豪山脉之外，只要张川脱离大试炼的保护，他们便会立刻发起攻击。当然，龙牙小队也时刻掌握着张川的动向，并且有能力在张川撤出枯豪山脉后，第一时间将其保护起来。只是一场大战恐怕是难以避免。半个小时前，大汉官方向龙域透露了暗杀者的信息，他们是来自猩红教团的4转职业者，这是一个侍奉异教神的狂热组织，也是暗中操纵大汉的势力之一，在大汉拥有绝对的实力，甚至能顷刻颠覆青瓦阁的统治。最重要的是，他们都是疯子。张川现在的位置还在腐败深渊，是的，他一直没有移动，不知道在干什么。指挥所内，龙王望着枯豪山脉的地形图，不禁有些头疼。对于张川来说，大试炼已经结束了，无论他什么时候退出来，都是亏。收！这时候还待在枯豪山脉里，难不成他还想再打几个 BOSS， 为那3瓜俩枣的至于吗？如果他尽快撤出到山脉入口，龙牙小队和大批的部队就能在第一时间接应，那样会安全得多。他猩红教团就算再能，也不可能在万军从中取张川首级吧？可要等到禁制解除的话，事情可就不一样了。龙牙小队必须要和猩红教团拼速度，而且相差1秒，结果都是天差地别。以张川目前的实力，在4转职业者手上走不了几个回合，万一是龙牙小队晚到一步，那后果不堪设想。想到这，龙王不禁暗暗握紧了拳头。如果张川真的出事，大汉和猩红教团都要付出血的代价。想到这，他转身对程天宫说道：“这样吧，如果张川到禁制解除时还没出来，我就用神机物带你们进去，正好也能多带一点人。”听到这话，龙牙小队的众人皆是一愣。神机物是墨霞的终极技能，那是一座飞在空中的巨型堡垒，其大小说是一座小型城镇也不为过。使用这个技能，龙王必须要得到顺天府最高上峰的授权，但最高上峰和天师都交代过，拥有全能的龙王不能直接介入张川的命运走向。想到这，程天宫立刻发动兼爱技能，对龙王传音道：“龙王，您确定要出手吗？”沉默了片刻，龙王传音回复道：“出了问题由我负责，国运是赌不起的。”听到这话，程天宫默默点头。由于神域意志的禁制，枯豪山脉和外界完全隔绝，没有任何方式能主动联系到张川。现在唯一能做的就是通过询问撤出山脉的参与者来掌握张川的位置，但这不一定是100%准确。如果以神机物为载具，那倒是能在禁制解除的瞬间锁定张川的位置。想到这里，程天宫感觉轻松了许多。大汉的职业者再强，也不可能强过主场作战的龙牙小队，唯一威胁的便是来自异教神的全能力量。而现在，同样拥有全能力量的龙王也要下场了，猩红教团失去了唯一的优势。这次来犯，无异于插标卖首。不过，张川这小子还在磨蹭什么呢？不会是见熊玉的王女漂亮，想和别人多待一阵子吧？跟他老子一个德行。
承天宫在心中腹诽道：哭嚎山脉，腐败深渊。张川正在享受耳畔的天籁之音。恭喜，你已完成大试炼夺魁主线任务，你获得了天赋进化卡1张，你获得了阴魂水晶1枚，你获得了40点技能点。哎，这次怎么没给属性点？听到久违的系统提示，张川虽有一瞬惊讶，但依旧感觉有一股暖流通达经脉，全身细胞都被按摩了一遍。天赋进化卡不用多看，直接使用就好。恭喜，你的天赋全职高手进化为了全职宗师，所有技能都被提升至了 A 级，不影响 A 级或 A 级以上技能。使用天赋进化卡后，张川立刻打开了技能页面，望向了自己最关注的几个技能。3段蓄力在蓄力达成后，可再进行一次极限突破，造成100%大面积范围伤害。3连矢进化为了4连矢，命中后在一定时间内会追加因果必中效果。升龙挑进化为了升龙风暴，可以被任何武器，包括徒手触发。2为一体进化为了3为一体，一定时间内你可以将一项属性转化为力量、敏捷、体力的总和。火球术成为指向性魔法，你可以锁定目标持续施法，火球不再具有固定弹道。火球术竟然没有增加伤害和效果，不再具有固定弹道，这是什么意思啊？张川眉头一皱，凝视向了身旁不远处的扭曲大树。锁定火球术，随着心中念动，那棵扭曲大树瞬间遭到了多个方向的火球轰炸，瞬间化为了飞灰。原来如此，尝试了一遍技能后，张川心里有数了。以前的火球是从自己手中飞出，而现在的火球会在自己锁定目标后凭空出现，从随机方向对其进行打击，除非目标的速度快过了火球，否则必定命中。可以，这比强化伤害来得更好，而且以我目前的状况，也不缺伤害了。看着各种被强化的技能，张川都有些眼花缭乱了。有追加伤害的，有追加效果的，还有不少和火球术一样改变了技能机制。这一刻，张川都感觉自己是个新手，若不重新理解一遍技能，都不知道要怎么使用。不过这样也好，散人的优势就是在于多变多元。如果只是粗暴的增加伤害，那玩到后面还是会被人看穿。毕竟自己是唯一的散人，名气又这么大，保不齐各大学府都会专门开设针对自己来开设课程或编纂教材。例如，论张川的进攻思路与技能特性，防御张川战术推演手册，挑战张川从入门到入土。现在好了，这些技能进化到连自己都看不懂了，那别人就更别想摸头。正想到这，张川耳畔再次响起了一阵提示音。叮！阴魂水晶检测到可强化技能烈焰古马，开始强化。叮！烈焰古马已成为阴魂技，已学习技能鬼熊赤兔，中奖了。张川双目一亮，望向了被转化的技能 A 级阴魂技能马中赤兔，召唤赤兔马，可骑乘，可战斗。资质王者一星。技能鬼神降临，赤兔马飞跃践踏后会显出吕布法相，低于或同于自身等级的敌人将被震飞，无视霸体；高于自身等级10以内的敌人将被眩晕，无视霸体；高于自身等级20级内的敌人将被僵直，无视霸体。技能鬼神冲锋，骑乘赤兔时发动冲锋，可召唤10位西凉鬼骑兵协同冲锋，增加冲锋的范围与伤害，并对敌人施加恐惧，在10秒内降低其属性50%与50%移速，对不高于自身等级10级的敌人造成缴械。冷却5分钟。技能无畏通行，持续消耗魔力，移动速度提升200%，并获得霸体与80%免伤效果。好家伙，吕布都来了，貂蝉还会远吗？看到技能介绍后，张川差点要笑出声来。当然不是为了貂蝉，而是在至强未来的天赋下，自己不受等级压制。也就是说，震飞和缴械会对任何等级的目标生效。一子变义父，我是所有人的爹。想到这，张川不禁露出了祖国人的微笑。等等，说到不受等级限制，他记起了另外一件事情：800万点经验值，略微心算一下，应该可以升到50级。如果不受限制，那自己不是现在就能突破这个限制？张川打开了升级界面，开始手动升级。恭喜你升至了37级，恭喜你升至了38级，恭喜你升至了39级，恭喜你升至了50级。你获得了70点自由属性点，你获得了28点技能点，触发人皇血脉之力，额外获得了490点自由属性点。分配好属性点后，张川似乎明白这次为什么没有给属性点了。等级50级斜杠，力量411，敏捷411，体质411，精神411。如果不考虑那些永久增加属性的药剂，普通职业者需要升到90级才能获得1560点基础属性，而张川才50级，基础属性就已经达到1644了。若是再开启血脉之力的话，好家伙，年纪轻轻属性就达到了3200点，这合理吗？这很合理。出去后再弄一套极品紫装，要全部破星的那种。前途一片光明，张川心情大好，就连哭嚎山脉的乌云看上去都顺眼了许多。这里可是他的发家地，要是没来参加这次大试炼，即便是有系统，都不知道要多走几年弯路。关闭神域界面后，张川对叶卡捷琳说道：“走吧，咱们出去吧。”叶卡捷琳点了点头，心情也是一片大好。这一趟他的收获也不少了。撇开那些稀有材料、紫色装备不谈，光是获得 S 级传承技能血女王之翼这点，就已经让他的职业者生涯毕业了一半。而这一切都来自于 S 级成就天赋第一式，受玄帝庇佑的第一式。叶卡捷琳不禁偷偷瞪了张川一眼，他可没有忘记诺拉格和利奥斯都对张川提到了玄帝，这家伙肯定跟玄帝有莫大的关系。之前问还不说，撒谎连眼都不眨一下，渣男。不过纵使心里清楚了
叶卡捷琳也没有打算再向张川追问。张川到现在也没打算对自己解释，明显就是在装糊涂，问了也是白问。正想到这，叶卡捷琳突然感觉到一股强大的斥力，还未等自己反应过来，身体就不受控制的飞了出去。张川，他要做什么？叶卡捷琳连忙张开羽翼，在空中调整身形。这将人推出去的技能他太熟悉了，不就是张川善用的技能魔能潮汐吗？叶卡捷琳朝张川望去，但却看到了一道红雷从天而降，劈在了他刚才所在的位置。呲呲呲，妖异的红色电光在地面炸裂，电弧如神经网络般蔓延。转瞬之间，那里便出现了一个巨大的半圆形土坑，就好像是被人用勺子挖去了一大块岩土，切面平滑的像是冰淇淋一样。叶卡捷琳恍然大悟，他和张川遭到袭击了。可是谁会有这么大胆子，还敢来攻击自己和张川？而且看这技能的威力，来者的实力还不弱呀！赶紧走！就在叶卡捷琳举目寻找袭击者的身影时，却听到了张川的声音。此刻的他正漂浮于空中，神情凝重。这眼神，叶卡捷琳猛地一愣，如此凝重的神情，他只在张川面对诺拉格时见到过。也就是说，袭击者的威胁度和诺拉格一级别。而在这时，张川再一次催促道：“别愣着，分头走，来的人实力很强，有大问题。”听到张川的催促，叶卡捷琳立刻意识到了问题的严重性。一起组队这么多天，他还没有听过张川说要逃跑，哪怕是面对上百名参与者围攻时，这家伙也敢就地布置天罗地网，连战术性撤退都没有过。此时有这个反应，便证实了叶卡捷琳的猜想，这帮袭击者很强，强到连张川都要避战。可是到底是谁呢？大试炼中有这么强的人存在，应该早就被注意到了才对啊！眼下叶卡捷琳也没有更多的思考时间，立刻扑闪羽翼朝南方疾驰而去。大试炼的任务已经完成，目的也达到了，眼下最要紧的还是保证现有的战利品。至于张川是否需要自己的帮助，答案更是显而易见。所谓的分头撤退，恐怕是他甩开自己这个包袱的理由。在叶卡捷琳向南疾驰的同时，张川也召唤出了战鹰，往北方逃去。此时的他其实还没有看到袭击者的身影，但却有了一种心悸的感觉。这种感觉已经不是第一次有了，最早是直面阿努比斯时，第二次则是在猩红女士的幻境中。这是一种被绝对压制的无力感，哪怕是诺拉格都没有给自己这样的体验。不用说，这肯定是哪位异教神找上门了。异教神都这么闲吗？干嘛跟我过不去啊？凌空疾驰间，张川打开了神域界面的地图，并开启了猩红嗅觉。只见地图上正有3个硕大的红点朝自己飞来，速度竟比战鹰快上了3-4倍。张川只觉心脏剧烈跳动起来，有了真正的危机感。飞行速度比剑仙苏晨星更快，还能超远距离施展魔法。要不是自己反应不错，现在估计已经被送出枯豪山脉了，身上的那些战利品怕不是要铺满大地。但反应快有什么用呢？张川长叹口气，面沉似水。对方的速度比自己快上3-4倍，估计是逃不掉了，还不如做好心理准备，迎接这场硬仗。比去哥，想到这，张川当即从战鹰身上跳下，砰砰砰，以6段踏空步落地之后，张川立刻双手合十，3位一体，树界降诞。随着一声暴喝，大地震颤，参天巨木放肆生长。转身间，张川便在平坦的荒原上创造出了一片森林。他嘴里喊的虽是树界降诞，但其实却是进化至 A 级的树藤缠绕。树藤缠绕进化至 A 级后，最大覆盖范围已经达到了5000平米，这相当于大半个足球场大小。当然，这需要海量的魔力值供应，但现在的张川真就有那么多魔力，配合3位一体，制造一片5000平米的森林还是轻轻松松的。而如此强力的技能，却是被当作了烟雾弹使用。在平坦的荒原上迎战强敌，张川只能自己创造出一片有利地形了，这样至少还能周旋一下，躲避那些直接锁定目标的指向性技能。隐匿术创造出地形遮蔽后，张川立刻进入了隐匿状态，不光身形变得无迹可寻，就连气息都消失了。除此之外， A 级隐匿术还有个特殊效果，那就是进入隐匿状态下后释放技能不会令自身现身。传送，随着技能释放，张川悄无声息进入了传送引导。在诸多时效 buff 和天赋的加持下，传送的引导时间从10秒变为了5秒。只要在这5秒钟内不遭到打断，他便可以跨越近100公里的距离，回到自己采集猩红奈恩根的山谷。轰！就在传送引导读秒时，一道道红雷落了下来，红色的电弧在参天巨木中蔓延而开。张川的周围出现了一个又一个的半圆形坑洞，和刚才一样，这些坑洞的切面都极为平滑，就好似其中巨木与岩土被人用勺子在瞬间挖走了一般，连烟雾都不曾冒起一缕。事实证明，树藤缠绕创造出的地形掩护起到了效果，至少对方的攻击不像是刚才那般准确了，红雷并没有直接落在张川的头顶。这是什么魔法？怎么和物质玻璃一样？看着周边出现的坑洞，张川虽是惊讶万分，但却没有停止技能引导。4秒、3秒、2秒，当读到最后1秒时，终于有一道红雷朝张川头顶劈来。而在这千钧一发之际，战鹰奥尔良飞速俯冲而来，为张川挡下了攻击。轰！电弧炸裂，奥尔良瞬间消失。看着情况是被轰得连渣都不剩了。就在这时，传送读秒也已完成。随着一阵轻微的眩晕感传来，张川的眼前立刻出现了斑斓眩光。当再次睁开眼时，周遭的景色已经大变。顷刻间，他又回到了出入枯豪山脉的地方，那座采集猩红奈恩根、团灭大汉职业者的无名山谷。我特娘的真是个天才！遥望着远隔上百公里的腐败山谷，张川的嘴角露出了笑意。只要尽快脱离枯豪山脉，自己就能受到龙域的保护了。然而，很快他就意识到了问题，自己的飞行坐骑没了，要跑的话只能骑马。一般而言，
陆地坐骑的长处在于战斗，但要比机动性都很难胜过飞行类坐骑。赤兔好歹也是王者资质，跑起来应该不会比飞得慢多少吧？张川一边安慰着自己，一边准备施展技能。而在这时，他却惊讶地发现，奥尔良竟还是存活状态，这是怎么回事啊？张川猛地一愣，还以为自己看花了眼。奥尔良明明是为自己抗下了一道红雷，飞灰烟灭了啊，怎么能显示存活？神域意志也会有显示 bug 吗？比去格。正当张川想要查看奥尔良的状态时，却突然感到背脊发寒，这感觉竟是与刚才遭到追击时一样，是那种被俯视、被压制的无力感。不会这么快就能追来吧？张川猛地一哆嗦。而在这时，一个清朗的声音却从不远处传来：啧，果然是条滑不溜秋的泥鳅，要不是老头子事先预判到会有这出，还真就让你逃走了。张川朝声音传来的方向望去，只见一个身穿黑色风衣的俊朗男子正站在对面的山壁上，似笑非笑地看着自己。这又是哪位？张川眼神一凛，当即取出了凝视之弓，四连矢，咻咻咻咻，4道箭矢连成一串射出，就好似幽兰射线盘。而那俊朗男子却是微微一个侧身，轻松躲开了攻击。哈哈，不用上来就开打吧？龙玉不是礼仪之邦吗？好歹有个自报家门的环节吧？俊朗男子整了整自己的衣领，看上去极其在意自己的形象，还自报家门？没事吧你要不认识我，能来找我麻烦？张川白眼一翻，心中腹诽道。说实话，他倒是真想知道对方是什么来头，好歹能做个大概的判断。但职业者之间的战斗讲究的就是一个快准狠，能一击必杀的就最好不要放第二个技能。开打前废话连篇，你以为这是拍电影吗？就算张川有心去问，别人也不会回答，除非这人是有其他目的，或者本身就是个戏精。想到这，张川倒也不急了，反正对方的实力远超自己，贸然开打也没有好处，不如就摸摸他底，若能得到有用的信息，多少能做出一点粗浅的判断。龙玉、张川、大汉、江在中，俊朗男子答道，脸上挂着游刃有余的笑容，似乎完全不急于对张川下手。又是个欧巴。张川面色一沉，暗中打开了神域界面。大试炼中后期，大汉参与者的人数就已经降到了20以内，就这还被人撵的是东躲西藏。而现在排行榜上更是只有区6人在线。这几人存活的原因都是杀戮值没有超过15，大家无法得知他们的坐标，而在他们之中也没有江在中这个名字。这个欧巴到底是从哪里冒出来的？想到这，张川沉声问道：你不是大试炼的参与者？江在中耸了耸肩，说道：这是凡人才玩的游戏，我自然不会参加。那你是怎么进来的？张川猛地一愣，这世界上还有人能破除神域意识的禁制？开玩笑吧，有欲望的地方，猩红就能降临。江在中双眼微眯，眼中闪烁这虔诚而又狂热的神采。猩红超！张川倒吸了一口凉气，果然玄帝那番话并不是在吓唬自己，魔神还真是愁不隔夜的主。这大试炼还没结束，猩红女士的报复就来了。张川眼神一凛，问道：你想怎么样？既然对方都提到猩红，那指定是没好了。而且此时的他也想通了对方为什么有兴致和自己闲聊。大试炼还未结束，自己还在神域意志的庇护下，就算被击杀，损失的也不过是在大试炼中得到的所有收获。但猩红女士会对这些装备材料感兴趣吗？不，他们想要的是自己的命，所以他不着急，他在等时间，等大试炼结束，等自己失去神域意志的庇护。这也解释了为什么硬抗红雷的奥尔良还能处于存活状态。刚刚那红色雷电其实并不具备杀伤力，但却可以将目标关入另一片空间，他们就是想以此来困住自己，等到大试炼结束后再将自己放出来斩杀。想到这，张川的脑门渗出了汗水。这帮人的实力不仅强大诡异，计划也布置得极其周全，有这样的人做对手，真是刺激啊！面对最强敌，恐惧自然会有，但张川这个人没什么优点，就是胆子大。对方越强，他越兴奋。就在这时，系统的提示音突然在耳畔响起：叮！激活支线任务，击败猩红女士卷者将在中，奖励全能技能点。全能！张川心中一惊，全能正是他下阶段要寻找的东西，而现在系统就已经放出相关奖励了。看来系统也随着自己的成长进入了 2.0 时代啊。只不过这任务多少是有点难。江在中虽然没有明说自己是如何渗透进来的，但肯定和魔神的力量脱不了干系。这样的对手只怕没那么好对付。不过系统从来没有坑过我，他能放出任务，那就一定有完成的方法。张川暗暗想到，微眯起了双眼。可那一闪而过的杀意却还是被江在中敏锐地感知到了。不会吧，不会吧！江在中瞪大了双眼，表情浮夸道：不会真的有人认为自己能和魔神卷者交手吧？就算我不使用全能之力，也是4转强者，你会不会太膨胀了点？看着对方那副嚣张的嘴脸，张川不禁气不打一处来，抬起弓箭便给他想朝起脸上来一发。可弓箭才刚刚上弦，江在中的身影便消失在了闪避上。与此同时，他的声音却在张川身后响起：何必这么冲动呢？聊聊天，慢慢等待猩红的审判不好吗？魔能膨胀！张川暗喝一声，磅礴的魔力立刻爆发而出，江在中那鬼魅般的身影登时被纯粹的魔能掀开10余米。你的技能竟然能对我奏效！在空中稳住身形后，江在中不禁惊呼出声。随后他又自问自答道：不愧是被我主看上的人，你本来有机会成为我主的容器，但现在已经没有机会了。啧，太可惜了。江在中故作惋惜道，但脸上却挂着戏谑的神情。不行了，我生气了，我要整死他！此时的张川直觉血气上涌，眼里冒出浓烈的杀意。他自认是个定力不错的人，但面对江在中这张嘲讽脸，
他真的是收不住啊。虽然他清楚自己的情绪可能受到了操控，毕竟猩红女士有着掌控欲望的能力，但那又怎么样？这和系统任务不是完全兼容吗？四转强者很屌吗？只要三爷我愿意，马上给你喊一群出来。张川打开了物品栏，看向了一颗水晶球。这水晶球是叶卡捷琳施展冰封环宇创造出来的，里面放着1600名龙域战士的遗骸。只要张川愿意，他现在就能用死灵魔法将他们召唤出来。8圣灵，我给你们30秒，要还不人前险胜的话，就别怪我谁灵信谁了。张川心中暗道，取出了那颗水晶球，而这一动作也被江在中看在了眼里，但他并没有在意，而是眉毛一挑，说道：“还是想要杀了我吗？那咱们换个地方，好好玩玩吧。”说到这，他手中红雷一闪，顿时磨牙刮铁一般的尖锐声音响起，整座无名山谷都被笼罩在了蛛网般交错的电弧之中。这个过程仅仅持续了数秒，整座山谷便凭空消失，竟在大地上留下一个切面光滑的巨大坑洼。眩晕感袭来，眼前一黑，张川不用猜也知道自己又被传送了。和料想的一样，这红色雷电根本不具杀伤力，仅是一种传送或封印技能。叮，你已进入了独立秘境，该秘境时间流速是现实世界的倍。呵呵，还是熟悉的配方。张川心中苦笑，他和猩红女士邂逅的地方就是一个独立秘境，那里的时间流速也是现实世界的倍。看来自己这是2进宫了。随着酸腐腥臭的味道袭来，张川感觉自己双脚落地，同时也听到了一声熟悉的莺啼声。奥尔良。张川猛地睁开眼，只见战鹰奥尔良正盘旋在自己上空，而眼前的一切也是十分的熟悉。这是一座巨大而又破败的石殿，其中长满各色各样的古怪植物，其中就有之前见过的猩红奈恩根，但却是开出了鲜艳而饱满的花蕾，叶片上长有无数转动的眼球，只是看一眼就觉得头皮发麻。而在石殿的尽头，耸立着一座4、5层楼高的石像，散发着一股无形的威压。石像的形象是一位身着长袍的女性，身材饱满，面容妖艳。她正翘着2郎腿，倚坐在王座上，左手扶着王座扶手，右手捧着酒杯，酒杯中正不断涌出猩红的血液，顺着其手臂依群流下，灌入到了王座下方的血池之中。这形象不就是猩红女士吧？难道每个魔神都有自己的圣殿吗？这倒是有点城隍庙的感觉。张川环顾四周，喃喃道。虽然身处一片诡异的空间，但有奥尔良盘旋头顶，心中却安定了不少。这战鹰的体积又变大了许多，身上的羽毛也更加光泽，环绕其上的电弧尽是呈现出了金色的辉光。B 级升至 A 级，奥尔良也成为了黄金级别的召唤兽，他与张川算是相互见证成长了。我劝你最好恭敬点，这里是猩红之主的圣殿。就在张川对着奥尔良吹口哨时，江在中的声音响起了。只见他正站在张川身后，眼神热忱地仰望着猩红女士的坐像。我和你的主差点都抱上了，是熟人，不用那么见外。张川耸了耸肩说道，虽然不是自己主动的，但的确是差点抱上了。初拥。江在中猛地一愣，眼中喷发出了嫉妒之火，问道：我主曾初拥过你？算是吧，但我拒绝了，我不喜欢主动的女生。张川掏了掏耳朵，他也不知道江在中为什么会有这样的反应，也不想知道。你放弃了一次蜕变的机会，被我主初拥的人可不仅仅是普通的容器。江在中惋惜道，随即眼中绽放出狂热的神色。正好让我来将你献祭给猩红之主，来祈求获得初拥的机会。哦，那你还在等什么？张川摩挲着手中的水晶球，问道。如果是在等我失去大试炼的庇护，那30秒后就能动手了。时间流速相差100倍，在神殿待30秒，外界就过了50分钟。那时大试炼恰好结束，神域意志也不再庇佑其中的参与者了，届时被击杀，那就是真正的死亡。被猜透心思后，江在中眉头一皱，随即单手抬起喝道：猩红禁锢。张川只觉心脏猛地一颤，当即感受到了某种莫名的力量在控制自己身体，使得他连眼皮都不能动一下。一旁江在中故作遗憾地说道：本想和你玩一玩的，但没想被你看破了计划。如果你在这时候自杀，那我们的击杀计划会变得很麻烦。你就好好的默数30秒吧，顺便回顾一下自己的人生。然而他的得意之色还未持续1秒，整张脸便垮了下来。张川的身体仅仅被禁锢了1秒，便又恢复了自由。比去格，而破解禁锢状态的技能自然是超时空回溯。超时空回溯虽然不能让张川脱离独立秘境，但刷新自身的状态还能够做到。接触禁锢后，他又是一个闪现，跃至了猩红女士坐像的头顶，以蔑视的笑容俯视这下方的江在中。你竟敢亵渎我主塑像，给我下来！此时的江在中甚至没有功夫思考张川是如何摆脱禁锢的，张川亵渎猩红女士的行为已经彻底激怒了他。只见他疯似的要破了自己的手腕，浓稠的血液喷薄而出，在空中化成了一把血色的长刀。噌！握住长刀后，江在中指向塑像头顶的张川，吼道：30秒后我要你碎尸万段，那你得活过这30秒。张川淡淡道，单手猛地一用力，咔嚓！随着一声冰晶碎裂的脆响，灰白色的灰烬当即爆发而出，瞬间便弥漫至了圣殿的各个角落。烟雾弹吗？太幼稚了吧！江在中不屑道，虽身处于白茫的灰烬中，但他依然能够锁定张川的位置。这种低级的技能对付2转职业者还行，在4转强者面前根本就是小儿科。30秒后，他便要将张川心肺肠子全部掏出来，整整齐齐地码放在猩红之主的面前。正想到这，江在中的耳畔却响起凄厉的嘶吼：废物，白痴，垃圾，你竟然让死神玷污了我的圣殿！杀了他，清理这些亡魂，否则我将永远驱逐你！听到这凄厉的嘶吼，江在中整个人都不好了。这声音他可太熟悉了，是猩红之主，他正在冲自己咆哮。为什么
为什么说死神在玷污他的圣殿？哪来的亡魂？江在中茫然四顾，不知所措。而在下一秒，他便知道是怎么回事了。只见那些灰烬突然席卷飞舞了起来，竟在殿堂中画出了一道道人类的身影。是死灵法术！你竟敢在猩红之主的圣殿里使用死灵法术！江在中愤怒吼道，抄起手中的血红长刀，便向其中一个亡魂劈去。枪！刀兵碰撞声响起，爆发的势能竟是让整个圣殿发生了轻微的颤动。好强！江在中猛地一愣，这亡魂竟然能接住了自己的全力一击。发觉不对的江在中立刻飞身后退，朝那些亡魂望去，顿时整张脸惨白如纸，唇齿颤抖道：“是你！”一道道人类身影从灰烬中画出，原本空旷的圣殿内顿时变得拥挤了起来。他们都是张川用亡魂附身召唤出荣誉战士，在时效 buff 无限附身的支持下，亡魂附身的召唤不再有数量限制。也就是说，那牺牲在死神圣殿中的1600名战士都被张川从去往冥河的路上给喊了回来。你学习了死灵法术，八圣灵不再庇佑你；你学习了死灵法术，移除破晓者，成就天赋。代价虽然是大了点，但也没有别的办法。看到江在中那瑟瑟发抖的样子，张川露出了一阵苦笑。面对死亡的威胁，他自然是放弃了八圣灵的信仰。事实上，他也从来没信过。圣灵魔法的治愈术失效了，还有其他种类的复制技能可选，这个问题倒不会很大。只是破晓者的成就天赋有点可惜，但损失也在能接受的范围内。既然自己已经成了亡灵类魔物的爹，那破晓者的50%伤害加成也可有可无了。而且死神的苍蓝火焰能灼烧灵魂，效果和烈阳火焰的灼烧精神差不了太多，甚至效果还会更好。唯一失去的是烈阳伤害的抗性，但这点损失在死亡的威胁前完全是微不足道。虽然张川的实力在大试炼中获得了飞跃，但江在中再怎么说也是90级以上的4转强者，即便是基础属性相差不大，也还有装备与职业技能的差距。张川还没有膨胀到与其单挑的程度。怎么了？刚才还不是很嚣张吗？张川在猩红女士雕像的头顶坐了下来，饶有兴致地看着下方的江在中。此时他已经被荣誉职业者的亡魂团团围住，全身都止不住地颤抖了起来。S 级的亡魂复苏可是能让亡魂继承身前的所有能力，江在中就算再强，也不可能对付得了1600名荣誉精英战士吧。而且这其中还有着不少4转职业者。此刻江在中的眼中满是惊恐，在这些亡魂中，他看到不少老对手，其中甚至有曾碾压过自己的宿敌。哟，这不是江在中吗？我都死了这么久了，你怎么还是这么辣啊？突然一个亡灵开口笑道，似乎是遇到了老熟人。他正是张川在死神圣殿中进化的最后一个亡魂沈朝阳。此人曾被誉为荣誉最强武僧，连板崎良都屡次对张川提到他。据板崎良说，沈朝阳已经开启了武僧的隐藏技能树，如果不是牺牲在枯豪山脉，肯定能成为世界第一武僧。这样的人竟会和江在中打过交道，这让张川倒是有些意外。江在中的年纪看上不过20出头，而沈朝阳与这些荣誉战士牺牲于10年前。10年前江在中应该还是个小屁孩吧，可听沈朝阳的口气却像是和老对手打招呼一般。由此可见，这家伙的年纪并不是看上去那般年轻。对了，血族的血脉是有驻颜能力的，这人应该就是吸血鬼，说不定都已经50-60岁了。老逼灯欺负我这个20多岁的年轻人。张川心中腹诽，静静看着下方，像是看戏一般。的确，接下来的战斗已经没有他什么事了，压力完全给到了江在中这一边。这叫什么？你以大欺小，那我以多欺少，很合理。想到这，张川又望向了江在中身前的沈朝阳。这位荣誉最强武僧已是灵体状态，身上全是熊熊燃烧的苍蓝火焰，其高大的身躯在众多亡魂中显得极为抢眼，身上的气势更是如同阎罗大帝，不怒自威，真可谓是生当作人杰，死亦为鬼雄。正当张川心中赞叹英烈身姿之时，沈朝阳却是回头望向了张川，问道：小兄弟，这人你是要活的还是要死的？张川思考了一会儿，答道：死的。江在中刚刚的表现已经体现出了邪教信徒的狂热，这种人留活口的意义并不大，而以猩红女士的心眼，也不会因留了活口就放过自己，那还不如杀人立威，至少让他们在对自己动心思之前能多考虑考虑后果。好的。沈朝阳微微点头，随后又对其他亡魂喊道：兄弟们，干他！枯豪山脉，无名山谷，3位猩红教团成员正守在那切面光滑的圆形坑洞旁，他们皆是身着黑色风衣，但脸上的神色却各不相同，紧张、恐惧、无奈。身为猩红女士的眷者，他们能够将任何人拖入猩红圣殿中，持续时间为1分钟，而圣殿中的时间流速要比现实世界慢上100倍。只要困住张川30秒，便可以快进到大试炼彻底结束，而后在其失去庇佑的一瞬间击杀他。按理来说，这个计划是完美的，既能提前对张川动手，又不用担心神域意志的庇护，而且还能避免与荣誉职业者交手。在他们进入枯豪山脉的这点时间里，猩红教团足够击杀张川几回了。可谁能想到，这原本完美的击杀计划竟让猩红之主的圣殿遭到了玷污。身为魔神眷者，他们第一时间感知到了猩红女士的愤怒。张川这小子竟然在圣殿内召唤了亡魂，这可是对猩红女士的大不敬。好在以张川的等级，召唤出来的亡魂也不会强到哪去，江在中很快就能将这些污秽之物涤荡干净。可是时间过去这么久了，猩红女士的愤怒却丝毫未减，这意味着江在中并没有在第一时间清理掉亡魂，看来是出了问题啊，不太对劲。身材娇小的女孩苦笑道，她名为金恩素，是猩红教团的主教之一，虽然看上去仅有12-13岁的样子，但实际年龄却已经超过了70岁。主教，
我们要怎么处理？一旁的银发老者紧张道。他们这次的行动已经被龙玉知晓了，如果不能在大试炼结束的一瞬击杀张川，那就只能放弃任务，先行撤退。哪怕是晚走一步，都会被龙玉的第8军给缠上。虽然他们都拥有全能之力，相比同级别的职业者要强上不少，但毕竟是孤军深入，若是陷入车轮战的话，可就没那么容易脱身了。想到这，金恩苏叹了口气道：“等等看了，如果江在中没在第一时间出来，我们就只能撤退了。我可不想和那个龙王交手呢。”正说到这，一道清朗的声音突然响起：“怎么？龙玉是你们想来就来，想走就走的吗？”猩红教团的3人猛地一愣，朝圆形坑洞中心望去，只见那里正隐隐浮现出了一道身影。规整的圆形坑洞中，一道挺拔的身影缓缓浮现。当金恩素等人看清来者相貌后，皆是瞪大了双眼。从猩红圣殿中出来的，竟不是江在中。深坑中，一名身着黑衣、肩扛重剑的少年傲然而立，正是他们此行要击杀的目标张川。西巴，到底发生什么事情了？为什么出来的是他？身着黑色风衣的女子见此，不禁全身颤抖了起来。而另外的银发老者和金恩素也是面沉似水。江在中可是4转职业者，就算不能在短时间内击杀张川，但也不可能让其完好无损地走出猩红圣殿。比去格，可现在张川却是一脸轻松地立在他们面前，似乎都没有经历过战斗。那么江在中在干嘛？他到哪里去了？出来的当然不只是我。就在猩红教团震惊之时，张川却开口了。与此同时，他的身后也接二连三地浮现出人影，那是一个个全身冒着苍蓝火焰的亡魂。一时间，整个坑洞都被填满，就好似一个燃烧着净灵之火的火盆。此刻，金恩素脸上的血色以肉眼可见的速度褪去，那名年轻女子更是凄厉地嘶吼起来。不，随着一缕缕亡魂的浮现，江在中也出现在了3人眼前。只不过他只剩下了一颗头颅，正被一名身形高大的亡魂把玩在手中。哟，猩红教团的主教都来了。亡魂沈朝阳一眼便认出了金恩素，对张川说道：“小兄弟，你的面子很大吗？这几个人怎么处理？照旧做掉。”张川淡淡道。其实他心里还是想留活口的。虽然这几人杀自己的原因已经很清楚了，但毕竟是境外职业者入侵事件，性质多少是有点复杂，活捉几个上交国家总是没错的。但无奈的是，系统发布了任务。叮，激活支线任务：击杀猩红教团金恩素，奖励1点全能技能点；击杀猩红教团宋亨泰，奖励1点全能技能点；击杀猩红教团尹雪莉，奖励1点全能技能点。全能技能点具体要怎么用，张川还不清楚，但系统给的东西总不能错过，一个不留。小子，你有点狠啊！宛如地狱阎罗，沈朝阳咧嘴一笑。凶！随着苍蓝火焰的暴涨，1600名亡魂瞬间散开，犹如汹涌的海浪般朝着3名猩红教团成员席卷而去。这些亡魂的实力大多都在3转左右，但胜在数量众多且不死不灭。猩红教团的3人本就站位分散，此时更是被席卷各方，独自为战。仅是战斗开始的一瞬，整座无名山谷便剧烈摇晃了起来。天火、冰霜、雷霆，各色魔法充斥于亡魂汇聚成的风暴中。从张川的视角来看，猩红教团的3人就好似滔天巨浪中的3片孤舟，于倾覆的天地中苦苦挣扎。红雷闪烁之间，亡魂如灯火般明灭。这些不死不灭的战士已经与净灵之火融为一体，即使被击散，也很快会复生。唯一能令他们彻底消散的力量，就只有死神手握的轮回法则。好在是有无限复生的 buff。望着眼前的浩大场面，张川都有些心虚。他原本只能召唤1位亡魂，就算是喊来龙域第一武僧沈朝阳，也无法硬刚3位4转强者。真正救自己一命的，还是无限复生这个时效 buff， 令其复生亡魂的数量不受限制。而这个 buff 也是在完成魔神任务后获得，大概率是来自于阿努比斯的授权。毕竟是掌握死亡与轮回的神明，没有他的许可，谁能盗阴？地府去喊人，这就是魔神的力量，太强了！想到这，张川又有些热血沸腾。以前他觉得4转职业者已经是这个世界的山巅，可现在看来，山巅之上才是无限高的天穹。在这片天穹下，没有任何人能为所欲为，除非掌握全能，坐上魔神的牌桌。张川暗暗想到。叮，猩红卷者尹雪莉已被击杀，你获得了1点全能技能点。系统的提示在耳畔响起，预示着一叶红色的孤舟已在亡魂海浪中彻底倾覆。对了，还没细看下这技能点是什么意思。想到这，张川打开了神域界面，竟看到了一组陌生的显示模块。全能技能树未解锁，全能技能点2点，全能熟练度0。技能树，张川猛地一愣。技能树是完成转职后才会出现的系统，职业者能在其中直接学习技能，并打造出自己的战斗体系。例如冰霜法师和火焰法师，他们其实都是共用元素法师的技能树，只是因技能的选择不同，走上了冰火不容的分支。张川身为无职散人，技能树对他来说可是新鲜东西，恨不得当即叫停战斗，好好的研究一番。突然，一道道钟声在枯豪山脉上空回荡开来，耳畔也响起了神域意志的提示：各位参与者，本届大试炼彻底结束，此刻开始，所有时效 buff 收回，不死庇护失效，高等级魔物限制解除，请各位参与者尽快撤出枯豪山脉。糟了，没注意到时差。张川一拍脑门，心道不妙。他刚刚在猩红圣殿中只待了半分钟不到，现实世界就已经过去了将近1个小时。自他出来之后，距离大试炼的结束时间就已经很近了，但因为注意力都放在猩红教团等人的身上，竟是没有在第一时间注意到这个时差。罢了，也就几分钟的时间，就算是第一时间开溜也来不及。张川深吸口气，做好了战斗准备。
时效 buff 的收回，1600名亡魂瞬间烟消云散，唯一留下的就只有守在张川身边的沈朝阳。而随着滔天巨浪的消失，那2片上下翻飞的孤舟也平复了下来，亡魂消散了。金恩素喘息着喃喃道：“如临大赦，其娇小的身躯上已经布满了伤痕，虽未受到致命攻击，但也是元气大伤了。”而另一旁的银发老者伤势更重，他的左肩连同手臂都已被齐齐斩去，身形佝偻的就像是虾米一般。金恩素远远凝视向张川，眼中满是怨毒之色，那副清纯可人的小萝莉模样也是装不下去了。折损2人，重伤1人，这是他们出发前完全没有想到的结果。原本完美的计划竟是被这亡魂复苏搅得稀碎，只能撤退了。以我现在的状态，无法从沈朝阳的手中击杀张川，而且龙域的第8郡肯定已经在路上了。金恩素长叹口气，此次行动不仅失败了，还触怒了猩红女士。回去后自己这主教的位置肯定不保，更有可能直接遭到猩红女士的降罪。正想到这，一旁的银发老者却开口了：“主教，只能用最后的办法了，我们这样回去无法得到我主的宽恕。”听到这话，金恩素猛地一愣，望向了银发老者。银发老者则是重重点了点头，眼中绽放出了狂热之色，为了猩红肆意放纵。随即他便绷直了身体，化作一抹血光朝张川直扑而去。小兄弟要小心了！见到那一抹血光扑面而来，沈朝阳立刻飘到了张川的身前，说道：“猩红教团的人爆发都很强，别看是强弩之末，就算是临死前都能打出爆炸伤害。”张川听罢微微点头，而后飞速退后，同时也将各种位移和防御技能掐在了手中。与此同时，身形魁梧的沈朝阳也掰开了架势，只见他右脚猛地向后一踏，右拳后拉，竟是将身前的空间扭曲了起来。霸风拳！张川一边后退，一边在心中惊叹。霸风拳是武僧隐藏技能术中的终极技能，与阴府第一剑客伊藤沧海的海天一线属于同级别杀招。要是板崎良能亲眼看到此招，想必会感动得泪流满面吧。这段录像估计能在他那换不少好东西。张川心中暗道，他虽然没有开启英雄时刻的直播，但录制模式他还是打开了。此次大试炼的经历已经被全程录制了下来，若是公之于众，怕是要举世震惊。轰！随着霸风拳的打出，张川明显感觉到自己的后退速度慢上许多。这一记重拳的威势竟带动了后方的大股空气流动，对后退的张川形成阻力。同时，张川还发现上空的乌云也正朝两侧散去，露出了蔚蓝的天幕，柔和的阳光透过天幕照进了阴郁的枯豪山脉。好家伙，一拳开天门！见此奇景，张川也被惊得瞠目结舌。巅峰人类的实力竟能改变魔神主宰的地狱。阿努比斯虽不算完全邪恶的魔神，但对于光明的事物还是极其憎恶的。要是被他看到这一幕，恐怕不会给沈朝阳好果子吃吧。比去格，不好！正当张川胡思乱想之际，却听沈朝阳喊道。听罢，张川急忙凝神望去，只见沈朝阳的前方已被大片血雾所弥漫，透过阳光的照射，那就是像是一片妖异的红云。呲！还未等张川反应过来，便听沈朝阳吼道：“小兄弟快跑！这是他们的血祭之术，我被禁锢在现实与猩红领域2个空间之中了，我跑哪里去？”张川无奈叹道。就在血雾弥漫的一刻，他已经看到那个叫金恩素的小女孩朝自己冲了过来。他也想溜啊，但面对4转强者，自己的机动力相当于0。没办法了，大不了就重生一次。地灵！张川低喝一声，开启血脉之力，同时也将 S 级技能浴火重生掐在了手中。咻！血光破空而来，金恩素的双眸在张川眼中无限放大。幻术！张川猛地一愣，急忙闭上了双眼，同时使用3位一体将精神转化为了力量、敏捷、体力的总和。2400多点的精神力瞬间为其带来了超凡的感知能力，即使失去视力也能感知到周围的一草一木。不过超凡的感知力也为其带来了副作用，此刻的他即使是闭着双眼也能感受到前方那滔天的杀意，就好似独自立于翻腾的血海之前，近乎被杀意压得喘不过气了。3段蓄力，魔能膨胀！巨大心理压力并没有击溃张川，他摆出架势后立刻引爆了身上的魔能护盾。在魔能护盾升至 A 级后，张川可以一次性为自己叠加3层魔能护盾，同时也能一次触发3次魔能膨胀。砰砰砰！纯粹的魔能倾泻而出，化成了3层以张川为圆心的冲击波，而金恩素的身影却像是一根钢针般刺破了这3层防护。虽然是有所顿挫，但却依旧势如破竹。感知到3层防御被破后，张川立刻使用闪现后移，同时3段蓄力后的极限突破也已完成。随着周身上下一道金光闪烁，5岳重剑猛地向前方劈下，技能觉醒触发，3段蓄力感应风暴元素，3段蓄力连邪魔能潮汐。轰轰轰！随着重剑的展出，千钧重力凌空压下，狂暴的雷霆围绕张川炸裂，构成一张雷劫大网。大网之中的金恩素身形一顿，攻击的势头以肉眼可见的幅度锐减。怎么可能？这是30级职业者能爆发出来的力量吗？惊愕之余，金恩素用尽了全身力气，徒手撕开了这张雷劫大网，以泛着猩红光芒的利爪迎向了张川斩下的重剑。轰！在与利爪接触的一瞬，5岳重剑应声碎裂，张川与金恩素2人也被瞬间释放的力量弹开，各自飞出100余米。耳中一片嗡鸣，还不等稳住身形，张川便查看起自己的伤势，随时准备施展浴火重生。然而他却惊奇地发现自己并没有受到任何的伤害，我竟然毫发无损地接下了4转强者的全力一击。张川捏了捏拳头，心中惊诧，就这4转职业者的全力一击，这到底是自己太强了，还是对面太拉了？就在张川有些膨胀之时，耳畔却响起了一道熟悉的声音：呼，好险啊，差点没赶上。张川猛地一愣，这声音是吕安安。听到吕安安的声音后，
张川猛地朝四周望去，可却没有看到任何人的身影。幻听？张川微微皱眉，难道？这时吕安安的声音却再次响起：“别找了，我在你身上呢。”身上？对了，是法相轮环。张川一愣，这才恍然大悟过来。作为龙牙小队最年轻的成员，吕安安可拥有双 S 级天赋的战略级天骄。他的天赋效果便是可化作法相轮环附身在职业者身上，在一定时间内为其带去300%的技能效果与基础属性增长。同时，双方还能共享被动技能。怪不得我能接下4转职业者的攻击，原来是外挂到位了。张川心中笑道。的确，吕安安就是行走的外挂。有了他的加持，自己总基础属性已经接近5000了，而这还只是50级的属性。要是自己本身就是4转强者，再带上这个外挂，岂不是魔神之下我无敌，魔神之上一换一？没有任何限制，附身就是战力翻番。这样的能力还真是强的不讲道理啊！之前看某国在政客曾公开发言，说吕安安的存在直接打破了地区平衡，张川还觉得太夸张了。可现在体验下来，别人这话说的是一点都不假。当今战争的打法可不比以前了。职业者作为一种机动性高、破坏力强，并可随时隐匿的人间兵器，几乎可以淘汰掉人类发明过的任何一种武器。毕竟会躲藏、会潜入的核弹是无法防御的。一国之中只有那么3-4个一锤定音的巅峰强者，就能对其他国家形成绝对的威慑。除非是培养出了同级别的巅峰强者，否则弱国面对强国的战略选择就只有一个，那是不断妥协。其实这与新纪元之前的核威慑是同一个道理。在游戏照进现实后，龙域是受灾最严重的国家之一，复兴时间要比其他国家晚上了20-30年。在阴府重建天守阁恢复秩序时，龙域境内还是一片焦土，因此龙域持有的顶级道具与人才，相比阴府、大汉是要少上许多的。毕竟在龙域职业者还在玩求生模式时，别人已经在反攻密、比去阁、境刷取资源了。好在龙域这个民族的韧性强劲，短短10年间，龙域的4转职业者数量便飙升了起来，超过了阴府、大汉、孔雀王朝的总和。但因装备、道具或更高维度的原因，龙域职业者的单兵实力还是相对薄弱。东周也一直维持着一大多强的平衡状态。然而吕安安的出现却让这一大多强的天平摇晃了。在法相轮环的加持时间内，龙域的任何一位巅峰强者都是不可撼动的存在，感觉是已经踏入了元婴期。感受着体内磅礴的力量，张川只觉状态前所未有的好。若不是见过异教神的真正实力，他估计又会蹦出能秒掉神域意志的狂妄想法。不过秒杀不了神明，但和眼前这个神明眷者还能玩一玩的。张川凝望向了前方的金恩素，战意凛然。此时的他只想知道，在法相轮环的加持下，自己能打出多高的伤害。可正当张川想上前与金恩素对线时，吕安安却喊住了他：“哎，别去！他们有各种献祭技能，很危险，很诡异的。后面的战斗没有我们的事了，在这看着就好。”没我的事？张川微微一愣，还没等他开口询问，便觉得周遭光线一暗，好似空中的乌云又再次遮蔽了天幕。张川举目望去，当即愣在了当场。阳光的确是被遮蔽了，但并不是乌云所为，而是一艘凭空引现的巨大飞行物。在前世，张川虽是陆战人员，但也登上过航母参观。在港口前仰望航母，就像是仰望一座冰山般，那种压迫感与震撼感至今无法遗忘。而现在，张川更是觉得有些呼吸困难。那头顶的巨物就像是一座倒悬在天空上的平原，举目望去，竟是看不到它的边界在啊！航母在这巨物的面前，那都像是艘玩具船一般。和这巨物恐惧症就是这么个感觉。张川猛吸了口气，对吕安安问道：“这是咱们的援军吗？”“呐。”化身为法相轮环的吕安安得意道：“这是龙域的镇国之宝，神机物，一座飞行的堡垒。怎么样？霸气吧？”“堡垒这个词不准确。”张川摇了摇头，这应该是一座城镇。就在张川感叹之时，9道光柱从神机物上降临，落在了金恩素的周围。而在白光消退的同时，职业者的身影也缓缓浮现了出来。龙牙小队，张川双目一亮，9人之中有3人他都见过，正是龙牙小队的程天公等人。降临之后，程天公朝着张川微微一笑，高声说道：“辛苦了，现在让龙牙小队接管战场。”“客气。”张川抱拳道：“商量下，能不能把人头留？”没等他把话还没说完，身体便被一道白光所笼罩，随之而来的是一阵轻微的眩晕感。嗡！耳鸣之后，张川缓缓睁开双眼，虽然心里已经有了准备，但在看清眼前事物后，还是被惊到瞠目结舌。此时的他已经被传送到一座城池之中，只见周围亭台林立，层层叠叠，充满东方韵味的建筑之上，还有着各色颇具科幻风格机关造物。张川的文化程度没到985的级别，难以用语言描述，但有个词倒是能模糊的概括眼前情景，那就是东方朋克墨家机关城。就在张川被震惊的说不出话时，沈朝阳的声音却在身旁响起：“神机物，真是怀念啊！”张回头望去，只见身材魁梧的沈朝阳正漂浮半空，环抱双手，环顾着周遭景色。张川问道：“禁锢解除了吗？那个老头呢？”“当然是死了。”沈朝阳叹道：“他用命给金恩素换来了杀你的机会，刚刚还真是危险啊！”“死了，可我没拿到系统奖励啊！”听到这话，张川深吸了口气，看来使用献祭技能算是自杀，人头没有算在自己身上。这么说的话，自己要小亏2个全能点了。龙牙小队已经和金恩素交手，自己肯定是没机会亲手击杀他，不过也无所谓，面对4转职业者的围杀还能存活，已经是最大的收获了。想到这，沈朝阳望向了张川，问道：“话说，你是怎么接下金恩素的攻击的？那可是4转职业者，现在龙域的年轻人都这么强吗？”
听到沈朝阳这话，张川微微一笑。那当然，龙玉现在可不是一般的强。说罢，他指了指身上的金色轮环，说道：“给你介绍下，他叫吕安安，是双 S 级天赋的天骄。这是东西是个人？我还以为是一件装备呢。”沈朝阳双目一亮。这个，张川苦笑。沈朝阳说的也没错，可不就是件神装吗？这时，吕安安的声音也在张川耳畔响起：“这个大叔是谁啊？”沈朝阳，龙域第一武僧。张川回道。吕安安惊道：“啊，是他？他不是？对，已经死了。我是用亡魂附身把他召唤出来的。”亡魂附身？你这……吕安安话到嘴边，没有再说下去。张川自然知道他想说什么，在龙域是禁止使用死灵法术的，不过这也没办法呀，不用的话就得死，自己这叫紧急避险。想到这，张川岔开话题道：“不说这个了，见到龙域的前辈，你不下来打个招呼吗？”我倒是想呀，吕安说道，但附身你是龙王的命令，而且危机还没解除呢。正说到这，神机物下方传来了巨大的爆炸声响，其中还裹挟一道凄厉的嘶吼，这声音听上去就像是含着口浓痰一样。看来是解决了，老成的实力进步很快嘛，竟能在这么短时间内击杀金恩素。沈朝阳自言自语道：“哎，好想和他们再喝顿大酒啊。”说到这，沈朝阳的眼中流露出了不舍，对张川道：“小兄弟，我的时间也到了。”听到这话，张川微微一愣。亡魂复生的持续时间接近尾声，沈朝阳要回到冥河中了。说实话，张川是有点舍不得的，这可是4转实力的召唤物啊！要是能一直召唤，那基本上是通关人界了。可是，执掌轮回的死神最厌恶的便是永生，将亡魂锁在现实世界，本身也是一种亵渎的行为。明白这点的张川轻轻抱拳，说道：“前辈，辛苦你了。”“别客气，要不是你，我们还不知道要被腐朽慈父折磨多久。”沈朝阳摆了摆手。提到这茬儿，张川不禁有些尴尬，还说要带你们回家的，结果半路把你们都给扬了。哈哈，你这臭小子！听到这话，沈朝阳忍不住大笑了起来。他望向枯豪山脉的南方，说道：“没关系，我们顺风南下，都能回家。”听到这话，张川只觉风沙迷眼，忍不住红了眼眶。此时，沈朝阳身上的苍蓝之火已开始暗淡，其身体也逐渐化作的粉尘，随微风飘向天际。突然，一个声音在神机物的上空响起：“沈兄，真的是你！”张川转头望去，只见一人从远方楼阁中飞出，正朝这边疾驰而来。张四海这家伙干什么都是慢一步，连打个招呼都来不及了。沈朝阳长叹一口气，他声音渐渐隐去，好似越来越远：“小兄弟，帮我转告龙域高层，魔神已经是人类不得不面对的存在了。好好干，我看好你。”放心吧，魔神也是我不得不面对的存在。张川望向空中的灰烬，默默点了点头。10分钟后，龙域官方宣布大试炼彻底结束，神域意志的给出的排名结算也被公布在了网上。这一次大试炼，龙域的参与者不仅包揽了冠亚军，还出现了10环通关的神人，举国上下是一片欢腾，友好邦国也是通过官方渠道一一送上祝贺，甚至连一贯与龙域较劲的孔雀王朝都在外务府官网发文恭喜张川夺魁。这一刻，两国凡人网友也是出奇的融洽了起来。要说原因也很简单，这一届的大试炼龙域和阴府拼得太狠了，阴府的强队连连遭到围攻，到了后面就没有一个建制完好的队伍，就连夺魁热门的织田信奈组都被人打得不敢冒头，任务进度一直停滞于第7阶段。至于这是谁干的，大家心里都很清楚。然而阴府的惨败却让孔雀王朝的队伍有了极大的上升空间，最后竟是拿下了第3名。其参与者们不光获得了丰富的奖励，更是让孔雀王朝在国际上好好的雄起了一把。虽然是有点躺赢的嫌疑，但躺赢也不失为一种战术性胜利。要知道，大汉的职业者可是连躺赢机会都没有，他们在中期就已经露出了颓势，这次大试炼甚至都没有队伍能进前50名，被自家网友评价算是脸都不要了。此刻，全世界都沉浸在对大试炼的讨论中，而龙域顺天府却是在官网的角落悄悄地发布了一条公告。大试炼期间，龙域发生了一起境外职业者入侵事件，4名大汉职业者潜入北燕郡内，意图袭击我国某职业者。我第8军得知情报后，迅速展开应对，一举粉碎了此次袭击计划，并将4名入侵者全部击毙。外务府已向大汉提出严正交涉，要求彻查此次入侵事件。看到这条公告后，第8军统帅张四海只觉得面红耳赤，羞愧难当。首先，这4名入侵者里有2名是张川击杀的。其次，这次营救的任务能成功，第8军只起到了2成作用，其余的全是张川自己的功劳。如果不是他召唤出了沈朝阳保护自己，那龙域的国运到此也就被斩断了。真的是太危险了！一想到猩红教团提前渗入了枯豪山脉，张四海就觉得背后发凉。在职业者眼中，神域意志就是全知全能的神，是当今世界运转的基本法则。然而这次却被猩红教团给钻了漏洞。张四海不知道他们是如何做到的，但这件事必须被重视起来。晨光透过洁白纱帘洒进卧室，闭合的双眼微微发胀，但却暖洋洋的。几点了？张川如猫般伸了个懒腰，睡眼惺忪地望向一旁的闹钟，可却看到一团破碎的零部件。原来闹钟在几个小时前就已经被自己锤坏了，又是怠惰的一天啊！张川打了哈欠，又在被子里猛了小一会儿，才依依不舍地下床洗漱。镜前灯打开了的一瞬，镜子里出现了一个双目肿胀、发如鸟窝的颓废少年。这已经是大试炼结束的第7天了，张川也在001号宿舍里睡了整整7天。如此颓败的生活方式本不是张川的作风，但大试炼历经几回生死，还不让人享受享受吗？再说了，以自己现在的实力，也没必要过得太卷。
张川安慰着自己，洗漱、沐浴、更衣。从洗漱间出来后，又变回了那个干干净净大男孩。虽说躺平无罪，但一直躺下去可不是张川的性格。躺了这么久，精力和状态都恢复的差不多，是时候回到自律的生活节奏了。以后的路还很长，可不能陷入懒惰的恶性循环中。比去哥，大试炼得到的装备和材料都要处理一下，自用的装备也要更新了。躺在沙发上，张川浏览起了自己的物品栏。好家伙，10来页都翻不到底，绝大部分都是大善人柳传一的馈赠。晚点让交易中心的人上门一趟吧，能用的留下，用不了的全部卖掉。从大试炼回来后，交易中心的艾希瓦亚就第一时间联系到了张川，说学府已经准备好了一大笔钱，就等着收购张川的战利品了。但那时的张川只想躺平，便将见面时间往后推了推。他现在完全不缺钱用，如果不是要更新装备，还真懒得去思考这些问题。目前最重要的还是要搞清楚全能技能树，毕竟自己已经卷入了魔神之间的博弈，此后的舞台大概率不在人类世界，如不尽快获得全能，哪怕自己再强，都和那些异教神差了个维度。不过这东西也急不来。之前在神机务上，他就向第8军统帅张四海咨询过全能的事情，但对方并没有具体透露，只是表示日后会有专人给解答这个问题，自己只需要耐心等待就好。无奈张川只能将注意力放回了自己的常规战力上。在天赋升级至全职宗师后，所有技能都发生极大的变化，还得重新熟悉和磨砺一下才能发挥出战力。无论有没有全能力量，这些 A 级的小技能还是五指散人的根基所在，一样马虎不得。五指散人的优势很粗暴，就是技能多，技能越多，变化越多，也就越无解。待到全 S 级大成之时，那可不是一般意义上的强大。眼下张川所掌握的前置技能与通用技能已经不少了，但还存在明显的短板。就比如防御类的技能，使用最频繁的就是魔能护盾，以及他的2段施法魔能膨胀。这一点哪怕是苏晨星都能想到以多段攻击来破解，更不要说那些身经百战的境外职业者了。虽然现在的魔能膨胀已经可以连续触发3次，但要有心针对，还是能想到破解之法的。当然格挡类的震刀也属于防御类技能，但说实话，正要想防御的话，就不会去震刀，因此补全防御手段就是第一要务。至于位移与伤害技能，张川已经够多了，熟悉和魔力技能也要花费时间成本，此后入手的技能还是要筛选一下，比如像 A 级火球术这般直接锁定对手持续攻击的，就可以优先学习。晚点去一趟技能中心，我现在的权限已经可以直接进入第7层了，那里应该会有不少防御类的通用技能。如果有多的时间，还是去下交易中心。这次大试炼奥尔良表现不错，他进化到黄金资质，看看未到5星后又会有什么变化。剩下的就是更新装备了，这次不用拮据，看看能不能直接越过紫装上全套成装。想到更新装备，张川又记起了一件事情，离开枯豪山脉后，自己的专属装备孤勇者的披风又进化了，而这一次的进化，他连名字都变了。装备无定黑岩，品质紫色5星，70级可进化，属性全属性加80，限制张川专属。词条1，无组队时全属性加40。词条2，所有技能前摇减免5秒。词条3，所有技能耗能减少 50%。看到升级后的专属装备，张川好似听到披风开口说话了，我不装了，我摊牌了，我就是玄帝的力量化身。此时的披风外形依旧朴素，就是一块黑色的蓝铝破布，可当进入战斗状态后，它就会化为一缕随风而动的黑色火焰，自带视觉特效。此前张川也了解过视觉特效的装备，但那都是起步价上亿的红品装备，就算是烟修这个阶级的职业者都很难接触得到，就更别提普通的职业者了。而无定黑岩还只是紫色品质，继续往后进化，张川都想象不到还会有什么样的变化，说不定会像叶卡捷琳的雪女王之翼一样，化成一对黑岩羽翼。不过张川并不是外观党，他更在意的还是属性。前2项原有的词条都获得了提升，特别是5秒的前摇减免。除了传送以外，张川所有的技能都变为了瞬发，而新增的 50% 耗能减免，更是几乎为他开启了无限火力的模式。要是横向与其他装备对比，无定黑岩的品质至少在橙色以上。想到这，张川忍不住闭上了双眼，难道这或许就是星月 V5 的体验吧？就在这时，一个电话打了进来。黎部长。张川微微一愣，在大试炼归来后，黎路遥就成了张川的经纪人，大到001别墅的安全警戒，小到各方媒体的采访，都由这一部之长安排处理。当然，这都是荣誉顺天府的委派，为此还给黎路遥调拨一队由80级职业者构成10人护卫队，以确保张川在学府的安全。再加上各种禁制和2位4转院长的坐镇，东周联合学府对张川来说已经是非常安全的地方了。哟，臭弟弟今天起这么早？电话刚接通，黎路遥便传来调侃般的笑声。张川道：懒回本了，我要认真生活了。那正好，今天有位客人造访，好好准备下，收拾的精神点。客人？张川微微一愣，现在的自己可不是谁想见就能见的，就算是国内的商业寡头造访，也要先在黎路遥这边预约。能让他越过预约这个流程，直接让自己接客，想必来者也是个大人物了。想到这，张川问道：谁啊？男的女的？我好有针对性的选择一下穿衣风格。噗！电话里黎路遥扑哧一笑，说道：男的，龙域第8军统帅张四海。一走进龙域部的会议室，张川便感觉到了一股严肃的氛围。放眼望去，只见会议室只有一男一女，正是张四海与黎路遥，他们俩已经等待多时了。抱歉，让您久等了。张川微微拱手抱歉道。接到电话后，他没有1秒耽搁，立刻赶往了龙域部，让一军统帅等自己，多少是有些不好意思。张四海不仅是第8军统帅，也是龙域第1墨侠吕安安口中的龙王。第一次听到这个代号时，张川便不自觉地想起了某位歪嘴龙王，
可张四海却长了张不苟言笑的国字脸，光是立在身前就能给人一种高山般的压迫感，与豪爽的沈朝阳是截然相反的性格。但可能是和沈朝阳打过交道的关系，张四海对张川的态度要亲和许多。他笑了笑，对张川说道：“我也是临时过来，没给你准备的时间。”说罢，他便对黎路遥使了个眼色。黎路遥微微点头，按着对讲耳麦低声说道：“展开 S 级隔音阵法。”见此，张川微微一愣，同时心中涌起了期待感。S 级隔音阵法，这可不常见啊！看来张四海这次造访应该会提及全能的事情。可是令张川想不通的是，为什么黎路遥也在场？全能的事情可涉及到了魔神，这个不用避讳吗？正想到这，张四海和黎路遥两人却是齐声站了起来。只见张四海从怀中拿出了个小方盒，放在了桌上，对张川严肃道：“事关重大，我们也不寒暄了。”说罢，他打开了小方盒，双手推到了张川面前。张川定神望去，方盒之中竟是一枚镶嵌着龙纹图案的精美勋章。这是……见此，张川不免有些紧张起来。这勋章他可看过，正是龙域的英雄勋章。张四海严肃道：“张川同志，这次大试炼，你不仅代表龙域10环夺魁，还从魔神手中解救了1600多名龙域战士，这是龙域前所未见的功绩。因此，顺天府特授予你国家英雄荣誉。但也因事关魔神，我们无法对你进行公开表彰，抱歉了。”听到这话，张川有些激动。英雄勋章是对职业者的最高嘉奖，要说完全不在乎，那肯定是装逼了。毕竟哪个男人会拒绝英雄的头衔呢？之前拒绝叶卡捷琳的英雄勋章，是自己清楚对方在拉拢自己，而龙域颁发的英雄勋章，那才是对自己真正的认可。感谢国家对我的认可。张川激动到差点就习惯性的进了个军礼。他现在还没有军人身份，之前镇守东关村也仅是防卫厅的一个临时工而已。不过张四海下面话就更让张川震惊了。除了授予荣誉，我也代表龙域第8军邀请你入伍，并传达顺天府之命，授予你5位军衔。5位军衔？张川猛地一愣。这个世界上的军衔称谓与前世有所区别，要对应起来的话，5位相当于上校了。这我担当不起吧？张川猛地一愣，自己才50级，放在顶尖学府中，也就是个4年级毕业生的水平。而要是放在部队里，那连特种兵的最低门槛都没跨过，直接授予上校军衔。就算自己立了大功，但魄力破得也太大了吧？这时，一旁的黎路遥开口说道：“不用惊讶，吕安安那姑娘都还没个正形儿，不也是5位军衔吗？”哦，这就是外战略级天骄的待遇吗？那没事了。张川恍然大悟，吕安安是外挂的话，那自己就是 bug， 这么安排倒也是没什么毛病。张四海点了点头，接着说道：“而且你的情况有些特殊，入伍后虽隶属于第8军，但不用常驻部队，听诏不听宣，完全不用担心自己的学业问题。不用担心学业问题，这话说的有些幽默了。联合学府能交给张川的东西并不多，只要他愿意，年底就能参加毕业考试。”想到这，张川逐渐也明悟了过来，自己在大试炼中的表现都不能算是木秀于林了，那叫林中蹦迪，双手摇摆。这种情况，各方势力不盯上了自己才叫奇怪。而龙域也是属于一股势力，只不过比较庞大而已，性质都是一样的。虽然有国籍制约，但只要没有从军入伍，张川都不能算是龙域这边的人。因此，顺天府急于将自己纳入军中也就不奇怪了，能给到听诏不听宣这么大的自由度，只是不想自己拒绝入伍吧。见张川没有第一时间表态，张四海说道：“你不用急于答复我，龙域并不是强制兵役的国家，你可以回去慢慢考虑。但作为一个龙域军人，我衷心的希望你这样的天才能为国效力。”不用考虑了，我答应。张川坚定说道。虽说自己有系统的帮助，但能走到这一步，龙域也是给了莫大的帮助。令自己觉醒人皇血脉的玄帝之息，就是龙牙小队带来的。没有这东西，能不能活到现在，还真的两说。顺天府为自己做到这个份上，自己还要怀有2心，那可就说不过去了。而且张川前世就是当兵的，上辈子没有完成的使命，这辈子当然要继续。除了完成前世的使命外，张川还有另一个理由应征入伍，那就是全能力量。从之前的种种来看，龙域官方对魔神的了解程度必然不浅。而且张川也从猩红教团的身上得出了一个结论，在这个世界已经有不少人在与魔神沟通了。比去阁，那是一个截然不同的圈子，普通人乃至普通的职业者一辈子都可能接触不到。如果张川拒绝入伍，那龙域的支持必然会停止。那时自己想要获得全能力量，就得走别的渠道。当然，这个渠道或许会自己找上门，但来的是人是鬼，可就不知道了。工会、学阀、氏族宗门，又或者是境外势力，与这些妖魔鬼怪横向对比，背靠国家才是最稳妥的选择。看到张川坚决表态，张四海都微舒了口气，仿佛是心中的巨石落地了。他有些激动道：“很好，这才是我龙域男儿。”说罢，张四海郑重地进了军礼。张川也是回了个标准的军礼，问道：“上峰，我这听诏不听宣，是不是就相当于没有职务啊？”“职务当然有。”张四海笑道，从怀里掏出了一份任命状，递到了张川面前。“你的任命状我已经准备好了，在入伍手续齐备后生效。届时，你将正式成为第8军的一员，代号龙魂。”连代号都准备好了。张川心中惊诧，看来张四海是把什么都安排好了才来找自己，就等自己开口答应，走马上任了。而在此时，张四海接着说道：“黎部长以后会身兼你的左官，他的政工能力很强，流程上的事情都可以交给他来办。”啊，这……听到这话，张川猛地一愣，望向了黎路遥。黎路遥则是微微一笑：“以后还请上峰多多提携哦。”共同进步，共同进步。张川尴尬地笑了笑。
大试炼前，自己还要称李路遥一句上峰老姐，过了不到半个月，自己就成他的领导了。这角色转换的速度，属实让人有些上头。不过，相比于升官发财，张川更在意另一件事。在一番相互道喜后，他还是对张四海问出了自己最关心的问题：上峰，我们什么时候能谈一谈全能的事情？已经在安排了。张四海说道，但在这之前，你最好先稳一稳自己的血脉之力。张川眉头一皱，稳到什么程度？张四海沉声道，稳到能主动与他交流。交流？主动？对，是主动。张四海点头道，我会调拨一批龙域特制的药剂给你，这可以帮助你进入深度冥想的状态，同时还会配以顶级血脉融合药剂辅助，剩下的就要靠你自己了。你的血脉没有可参考的对象。听到这话，张川默默点头。他之前倒是和人皇老祖交流过一次，而人皇也曾留下过本心不移，自会再见的预言。可是这个本心是什么？张川到现在还没弄清楚。他是个很简单的人，变强的初衷就是想要为所欲为，不受桎梏。但这能叫本心吗？这说句多少格局有点低啊。罢了，慢慢考虑吧。也许老祖说的本心还真就是为所欲为呢。张川在心中喃喃道。秘密封授的工作完成后，张四海便匆匆离开了学府，连顿午饭都没有吃，让义军统帅亲自跑一趟，真是有些不好意思啊。副驾驶上，张川手撑着车窗感叹道：11月中旬的风已有些微凉，但他依旧感觉到热血沸腾。成为龙域第8军的一员，不光只是升官发财这么简单，这预示他已经迈入了新的阶段，不再是一个普通意义上的职业者了。此后，他可能会去到正面战场，抵御最凶猛的魔物，也可能会参与局部战争，首任侵犯龙域的职业者，更有可能带领龙域走上魔神的牌桌。总之，吹牛的素材会越来越多，也不枉此生了。就在张川自感风华正茂，如日中天时，李路遥却开口说道：“亲自跑来见你也很正常，你可是龙域的国运，一举一动都牵扯到顺天府的神经。”所以说，张川侧过头望向李路遥：“你早就在我身上下功夫了吧？为什么一直不透露呢？你不也猜到了吗？”李路遥手握方向盘，瞟了眼张川道：“其实最早的时候，有些事情我也不太清楚，只是执行命令罢了。和你一样，眼前的迷雾都是一层层被拨开的。”张川点了点头：“那现在算是明朗了。”并不明朗。李路遥摇了摇头，在接手你的事情前，我根本没想过魔神会离人类这么近，现在只觉得人类的前景堪忧。没事，魔神也没那么可怕。张川安慰道。李路遥由此感叹，也很正常，不是所有人都和张川一样，拥有系统傍身，有近乎无边界的实力增长上限。普通职业者在魔神的面前，的确就如同蝼蚁一般，任凭怎么努力变强，都不可能有半点胜算。大家要是不知道魔神的存在还好，一旦知道了，自然是会感到恐惧与绝望。而这也是龙域如此重视张川的原因，邀其入伍，并非是为了争当什么世界霸主，而是为即将到来的人类危机做准备，这就是真正的大国格局。听到张川的安慰，李路遥点了点头，希望我们的提前布局足以应对危机，都要靠你了，上峰弟弟。上峰就上峰呗，干嘛还加个弟弟？张川撇了撇嘴，怎么还摆起官架子了？李路遥扑哧一笑，要知道明面上你还是学府的学生，我还是管你们这帮学生的部长，喊你一声弟弟怎么了？张川哼道，我愿意的话，随时可以毕业，但你不会。李路遥耸了耸肩，联合学府内的资源并不会比外界少，龙域在这里也能罩得住场子，到了外面，你要面对的麻烦可就多了。这怎么说？张川问道。李路遥道，除非你驻扎到部队里，否则在外面总免不了和工会与各大家族打交道，以你现在的身份，也不方便和他们接触。而且，说到这，他突然一顿，沉声道，龙域已经在着手处理这些垄断门阀了，工会、学阀、世家，这都是要整改的对象，你最好不要和他们扯上关系，是该整改整改了。听到李路遥的话，张川不禁点头称道。人类是一种天生喜欢抱团取暖的物种，随着职业者体系的发展，各色的民间势力也如雨后春笋般冒了出来。最早出现的民间势力是工会，他们的前身多是在开荒时代就建立起来的战团，曾为人类在新纪元的探索和文明复兴做出了不小的贡献。现如今，这些战团已积累到了足够的资源与人才，发展成了组织结构极为庞大的工会。工会的作用就是组织团队攻略秘境，几乎80%的职业者都要与他们打交道，这也导致了头部工会越做越大，最终成为了垄断资源的庞然大物。平台独大，散户就会被盘剥。没有背景的职业者一旦加入工会，就跟把自己卖了没有区别，不光财富的分配权落到了别人手上，就连命是不是自己的都要打个问号。在秘境中，工会说上就得上，哪怕是送死。如果不服从指挥，别说分到资源了，被踢出工会已经是较轻的处罚。天下苦工会久矣，但又不得不依附于他。龙域野官方早就动了铲除这些寡头的想法，但却无法硬着来。几家头部工会的实力相加，并不会比国家弱多少。如果强行打压的话，势必会遭致反抗，那时就会上演敌对国喜闻乐见的内战了。因此，龙域扶持出了各大学府，想要培养出依附于国家的新一代职业者。可是这个计划也失败了，大家终究还是低估了人性。20年的扶持发展，却是养出了一群白眼狼。龙域前10位顶级学府中，有3座被世家宗族与工会势力渗透，成为了民众口中的学阀。其中最有名的就是东海、江南、清北3座学府。在扶持下，他们不仅掌握了品类更多、效果更强的传承技能，甚至收录了不少隐藏途径的转职方式。而这些珍贵的资源却从不面向社会开放，只供学府学生使用，并且还不是所有学生都能使用。学生想要获得更多资源，就不得不提前加入学府背后的工会或宗门，直接造就了拥兵自重的学阀出现。工会、学阀、氏族宗门关系盘根错节，
龙域的格局也就更加复杂了。无可奈何，这就是新纪元的普遍格局。在以前，寡头再有钱也不能明目张胆的造枪造炮，组织武装力量挟天子以令诸侯。就算是有这个胆子和能力，武器装备上也会和正规军存在代差，几乎不会有揭竿而起的可能。可现在，工会或家族内只要出现一个巅峰强者，就可以脱离管控，独自做大做强。比去格，放眼世界，龙域的情况已经算好的。东边的邻居已经是依法治国了，其国内有超级工会甚至狂言，如果他们的愿意的话，可以让一头魔物来替代李鸿明。好在多个势力庞大到一定程度，必然会开始争夺资源，这在一定程度上给了龙域制衡的空间，而龙域也在积蓄力量，只待一个合适的时机，彻底将这些毒瘤铲除。就在张川思绪纷呈间，李路遥开口说道：“你有没有发现，最近市场上的材料价格涨了不少？好像是涨了大概30%。”张川点了点头。这几天虽然躺在家里，但也时不时的会关注职业者头条，了解圈内发生的事情。还会涨？李路遥沉声道：“工会的嗅觉很敏锐，他们也意识到了魔神的存在，已经在大肆收购资源了。”听到这，张川微微一愣，不禁想起了林剑霜曾提到过的天价药剂事件。那时候前方战事吃紧，药剂商却做地起价，导致许多本可以救活的职业者伤病致死。想到这里，张川无奈笑道：“屠龙少年，终成恶龙啊！屠龙少年，终成恶龙。”李路遥喃喃着，赞道：“弟弟，我发现你有时候说话很有韵味啊。”这形容的太对了。随后，他接着张川的话说道：“不得不承认，工会曾为人类的复兴做出过奉献，但是现在他们变了。危机来临时，他们首先想到的是自保。如果坐视他们吸收营养，独自做大，那就是放任肿瘤的成长，到时候留给人类的只能是青黄不接的下一代职业者。无论是龙域还是其他国家，都不会放纵这种格局继续下去。一场大出血的手术在所难免。”手术？张川反应了过来，你的意是说人类之间正在酝酿一场战争？李路遥重重点了点头，是的，灾难面前，人类需要团结，一切有爱团结的势力都必定会被铲除，这是世界的共识。两人聊着聊着，车就开到了吃饭的地方，还是那间酒楼，张川拜3位院长为师的谥楼。大试炼结束后，张川就已经给3位师傅请过安了，但那时的他状态还未恢复，也就没有一起约酒。今天正好出门，李路遥便安排了一桌酒席，准备叫上3位师傅来为张川庆祝一番，顺便看看能不能在他们身上捞到点嘉奖什么的。毕竟徒弟10环夺魁，举世瞩目，师傅自然也跟着沾光了。这一场大试炼下来，3位院长的身价起码翻番。可是，一走进包厢后，张川和李路遥就发觉气氛不太对。包厢内只有燕修和板崎良2人，而且脸上的神色都有些不太对。2位师傅好。张川先是抱了抱拳，入座后直接对燕修问道：“玉米师傅呢？他有点事，来不了。”燕修强挤出了一抹笑容。见此，李路遥也皱眉问道：“燕院长，发生什么事情了？我之前打电话的时候还好好的。”燕修与板崎良相互看了看，同时叹了口气。板崎良说道：“老普今天接了一个电话后就急匆匆走了，后面找他直接关机，我觉得有些奇怪，于是让人去查了查，结果什么？”张川忙问道。板崎良抬了抬手，示意张川别急，随后望向了李路遥，说道：“李部长，这件事情本来不应该说的，但朴智贤好歹是张川的师傅，还是要告知一下。在大汉部没发公告前，你就当不知道吧。”好的。李路遥点了点头。见此，板崎良才低眉叹道：“朴智贤的女儿在大汉被害了。”朴智贤的女儿被害了。听到板崎良的话，张川和李路遥都惊在了当场。对于朴智贤的女儿，张川可是有印象的。她叫朴圣妍，是曾是大汉某知名女团的 C 位，生的可谓是人美声甜，不当明星没有出路的那种。从女团单飞后，朴圣妍又发展成了集演员、歌手、主持为一身的3期明星，无论是在龙域还是在大汉，都拥有众多粉丝。当初拜师的时候，朴智贤这老登还将他的联系方式当作收徒礼给到了张川。只可惜张川当初沉迷练级，回头就把联系方式给忘记了。当然，就算是没有忘记联系方式，张川对这个收徒礼也没有多大兴趣，因为朴圣妍所处的环境十分复杂。表面上看，她是光芒万丈的女明星，但实际上却是被大汉财团掌控的工具人。朴智贤之所以抠门，都是在存钱为女儿赎身。据板崎良所说，朴圣妍是有把柄在财团手上，这个赎金的窟窿根本不是用钱能填满的。而且，这个财团背景极其强大，朴智贤虽是4转法师，但却也拿他们无能为力，于是只能不断给朴圣妍输血，好让女儿在他们手中好过一点。这就是大汉的职业者生态吗？实在是太魔幻了。张川喃喃想到，心里感觉不是滋味。朴智贤虽然抠门，但对自己还是有一定帮助的。不光在装备附魔上接受了自己的白嫖，还在进入大试炼的前2天，专程找自己讲解了一遍各种魔法的应对方式。此人虽然不像板崎良和燕修一样真金白银的给自己充值，但绝对算是上心了。相信如果不是被女儿牵绊的话，以朴智贤9星附魔师的称号，绝对不至于这么抠门。正想到这，李路遥突然开口问道：“会不会和献祭案有关系？”献祭案？听到这3个字，张川猛地一愣。他曾在某篇都市传说的帖子上看到过这3个字，帖子内容说的是一桩在大汉持续了20年的连环杀人案。没错，是持续了20年。20年间，几乎每年都有人被以极其残忍的方式杀害。据帖子描述，凶手不仅将受害者肢解，还掏出了其所有下水，并在尸身周围摆放成了诡异扭曲图案，酷似是某种邪恶的献祭仪式。这哪里是命案现场？这分明就是屠宰现场。
也许是作者的文笔优秀，哪怕是没有现场图片，也让深夜看帖的张川省了一顿羊汤夜宵。不过，毕竟无图无真相，张川也仅是当睡前故事看了。最初的几起案件发生时间是在20年前，那时魔物入侵还很频繁，大家都在面临生死危机，所以这个案子也没有获得太多的关注。而在这么多年来，大汉也一直在封锁该案的消息，对案件没有发布过任何官方说法，因此有不少人都认为所谓的献祭案就是一段都市恐怖传说。可李路遥的作风，张川是知道的，他可不是会胡乱开枪的人。这献祭案是真实存在的吗？本着不信谣不传谣的态度，张川还是对李路遥问道：“是真的，只是没有官方证实。”李路遥点了点头，说道：“我在防卫厅时还研究过这个案子，该案中的受害者多为公众人物，且大多都是一线明星，朴智贤的女儿倒是符合这一点。”说罢，他望向了板崎良：“板崎院长，你有现场的资料吗？”没弄到。板崎良摇了摇头，大汉对这件事情的封锁很严厉，取得情报的难度较大。当然，除非朴智贤寻求帮助，否则我也不会擅自调查下去。接着板崎良的话，燕修也严肃说道：“对，老朴这人有时候是讨厌，但人不算坏。事情还没出结果，我们就擅自查别人家里的事情，这对人很不尊重。”的确，李路遥点了点头，与张川对视了一眼，两人都从对方的眼神中看到了一丝紧张的神色。在新纪元、献祭、仪式之类的字眼并不魔幻，装备升星、转职，甚至是炼制高等级药剂，都会有相应的仪式和用到祭品。在板崎良与燕修眼中，所谓的献祭案或许就是某个职业者在做什么恐怖仪式，充其量也就是治安问题。但在张川和李路遥看来，该案的牵扯高度可就无上限了。要真是治安问题还好，但如果涉及到了魔神呢？那可就不是朴智贤或者是大汉帝国内部的事情了。沉重的午饭后，两位院长也无心逗留，直接回学府了。李路遥则是开着车带张川在东海滨江兜风。期间，他将自己对于献祭案的了解一一告知给了张川。这就是我知道的全部了。我在防卫厅干了3年，都是在跟踪这个献祭案，但是大汉对案子封锁的力度很强，调查一点进展都没有。越是封锁力度强，就越有问题。张川将手靠在车窗上，说道：“献祭案肯定涉及到高维存在，就算不到魔神级别，也必定是个极其难缠的异教神。”李路遥问道：“那你觉得朴院长女儿的遭遇和献祭案有关吗？”张川摇了摇头：“不知道，希望不是吧？需要我去查一下吗？”李路遥问道。张川沉默了片刻，说道：“不用，有必要时我会直接问他。回去后，你帮我把关于魔神和异教神的档案拢一拢，我要好好研究一下。”“好的，上峰。”李路遥点了点头，一脚油门踩了下去。回到001号宿舍后，张川的心情依然沉重，翻着朴智贤和自己的聊天记录，只觉得唏嘘无奈。身为4转职业者，竟然连自己的家人都保护不周，真的很难想象朴智贤此时心里是有多么痛苦和自责。张川有心想安慰一下，但大汉部的公告都没出，现在询问不就摆明了自己在暗中调查别人的家事吗？只能等公告出来再说了。张川叹了口气，把手机扔到了一旁。而就在这时，电话铃声却响了起来。张川探头望去，来电者竟然是朴智贤。张川赶忙拿起电话接通，装作若无其事地问道：“玉米师傅，今天怎么消失了一整天啊？遇到什么事情了？”一阵沉默后，电话那头传来一个沙哑的声音：“我家里有点事，回国了。”听到这声音，张川心里一沉，朴智贤的状态果然很糟糕。换平常，他那破嗓音听起来虽然聒噪，但气息十足。可现在说话的声音却是有气进没气出，听上去就像是弥留之音一样。张川明知故问道：“师傅，你这声音听上去不对啊，发生什么事情了？”“没事，有点感冒。”朴智贤说道。“你之前不是说想要更新装备吗？我可能没有那块回笼玉了，你给推荐个人吧，打造装备加附魔他都可以，技术可能比我次点，但对你来说是够用了。”听到这话，张川心中一暖。玉米普在这种状态还能记着自己的事情，非亲非故，还不同国籍，这算是尽到了师傅的本分了。想到这，张川试探道：“那不行，我得等你回来，白嫖你的附魔才爽。”要换做平常，朴智贤听到这话肯定会跳起来责骂张川，可现在却像是完全没有脾气一样，说道：“别等了，我没那么快回去。”张川一愣，前半句的别等了才是重点。还不等张川接话，朴智贤又说道：“对了，我给你搭了一套冥想祭坛，可能这几天会有人给你去组装。你的魔法天赋很强，不要太依赖战绩了。”冥想祭坛是？张川问道。“我以前不是告诉过你吗？你是不是从来没有冥想过？”朴智贤有些不悦道。张川撇了撇嘴，无言以对。的确，他宁愿练习战绩，都不愿意冥想。第一是太枯燥了，第二是想要进入深度冥想，真的很难。这就像是的入定一样，需要脑中空无一物。普通的法师进入这一状态都很难，更别说张川这个敏捷和精神一样高的怪胎了。精神和敏捷同样影响感知力，但两者略有不同。敏捷属性带来的感知力增强多是听力、嗅觉、视觉等，而精神的感知力却是真正的第六感。这两个能力若是一样强的话，是会形成冲突的。就比如冥想时，张川一闭眼，耳畔的风吹草动就会格外清晰，甚至能凭听力在脑海中盲描出实时画面。这种状态下很难能静下心来，想进入4大皆空的深度冥想，那谈何容易。当然，冥想的好处是很多的，例如施法咒语和引导动作都能在冥想中优化。若是能长时间处于深度冥想状态，甚至有几率永久提升精神属性。张川自然也尝试过，但都以失败告终。他对着电话抱怨道：“不是我不冥想，是我实在很难入定啊。”电话那头的朴智贤微微哼了一声，说道：“
所以我给你搭建了一套冥想台，用的都是最好的材料，上面还有我亲手雕刻的符文，这能帮助你进入更深的冥想状态。你拿到后可要经常用。这祭坛放在外面能卖个7、8千万，真便宜你小子了。张川微微一愣，继续用开玩笑的语气说道：谢师傅，你这次怎么这么大方啊？电话那头沉默了片刻，说道：师徒一场，给你留点东西吧，我以后也不用存钱了。这话一说出来，只要不是傻子都能听出告别的意味。张川再也忍不住了，直接问道：听你这意思是不会回龙域了？打算退休了。朴智贤淡淡道。张川皱眉问道：这么早退休？你可是4转职业者呀，还学人退休？退休去干嘛？跳广场舞吗？一阵沉默后，电话那头答道：我要复仇。第二天下午，朴智贤说的冥想祭台就被人送来了。这是由一块圆盘加3座砾石组合成的祭台，正如朴智贤所说，上面镶嵌了不少上品魔晶石，并镌刻了上极其精密的魔法雕纹，其大小约20个平方米，放在001号别墅的最小房间里，都还有大半的富余空间。祭台组装好后，张川立刻感受到了一阵魔能的律动，这祭坛竟然会主动语字。几链接仅仅是站在旁边，张川便感觉自己的精神正被某种力量牵引，只要稍不注意就会跌入冥想状态。这真是好东西啊！负责安装的老师也是魔法学院的老师，他在看到祭坛成型后，不由得赞不绝口道：朴智贤虽然是个大汉人，但他的魔法造诣却是令人望尘莫及，像这样的精密的魔法雕纹，我们龙域能做出的人不会超过5个。张川点了点头，没有说话。白嫖这么一套高端器材，并没有让他感觉到多么高兴。在昨天的电话里，朴智贤虽然没有透露什么具体信息，但张川还是能从他的言语中判断出来，他的女儿就是献祭案的最新受害者。至于他所说复仇，并没有指明对象，有可能是大汉的财阀与工会，也有可能是魔神。总之，朴智贤的声音虽然沙哑，但语气中却充斥着视死如归的气势。他肯定知道献祭案的内幕。张川有些担心的想到，虽想要提供帮助，但却又无从下手。第一，自己是龙域军方成员，不可能擅自跨境行动。第二，朴智贤是4转职业者，实力已经够强了，如果他都处理不了女儿事情，自己去了也是白搭，还可能帮到忙。张川现在能做的就是尽快熟悉魔神的相关档案，获得全能力量，以便在朴智贤真正需要帮助时，自己有充足的实力出手。而且稳固血脉之力也需要进入冥想状态，有了这个冥想祭坛，必定会事半功倍。朴智贤这波又算是帮了自己一个大忙，必须更快变强才行。先去把更新装备的事情办了。张川长舒口气，在手机中打开了定位。朴智贤推荐的附魔师就在东海，是个完全没有名气的人，店址也在一个犄角旮旯里，好似生怕别人找他一样，怎么看怎么不靠谱。朴智贤没必要害我，去看了再说吧。想到这，张川拨通了财富助理的电话。我们可以出发了，你开车到门口吧。早冬，阳光明媚，一辆造型粗犷的越野疾驰在跨海大桥上。张川坐在副驾驶上，晒着暖暖的阳光，有些昏昏欲睡。老板，昨晚没睡好吗？需要来点音乐？驾驶座上的异国女孩见张川睡眼惺忪，关心道。张川点了点头，说道：可以，来一首女友嫁人新郎不是我 DJ 版。这次大试炼，张川从中带出了总价值上亿的战利品，资产的飙升为他带来了不小的麻烦，要将这些战利品折现，需要做大量的工作，光是一件件列清单就足够他忙活大半个月了。因此他为自己雇了一个财富助理，专门为自己打理战利品的出售工作。而此人正之前在交易中心结识的孔雀王朝女孩艾希瓦亚。由于在交易中心工作，艾希瓦亚对于装备、材料、药剂的行情都十分了解，在上次瘟疫毒株的合作中就展现出了极强的专业度，令张川十分满意。当然，人长得养眼也是个重要的选择要素。男人嘛，不能亏待自己。张川这次出门主要是想会一会朴智贤推荐的附魔师，有时间的话也会去一趟东海的交易中心看看，于是便带上了艾希瓦亚。黎路遥负责正宫流程，艾希瓦亚负责后勤商务，把这些杂事甩干净后，自己就能全身心的去增强实力了。如艾希瓦亚所说，张川昨晚确实是没睡好，一方面是对朴智贤的遭遇感到唏嘘，另一方面还是来自更高维度的压力。昨天回到学府后，黎路遥就送来了一份关于魔神的资料，张川仅仅是看上了几眼，便觉得背后发凉。这倒不是因为魔神的资料有多么恐怖，而是张川发现自己在查阅这些资料时，又受到了高维存在的注视。对，是注视，就像是有人在从不同角度死死盯着自己一般。张川心里明白，在自己凝视深渊的同时，深渊也在凝视自己。面对这样的对手，说一点都不紧张，那是吹牛皮。但这也从另一方面给了张川了信心，那些高维存在越是在意自己，证明自己身上的潜力越大。一路听着孔雀王朝的歌舞，张川的心情好上了不少。40分钟后，艾希瓦亚将越野开进了东海的老城区。这里的建筑都是在破损房屋的基础上用集装箱改造的出来棚屋，可见的装饰也都是生锈闪烁的霓虹灯管，极其具有废土特色。穿行于其中的人群也是风格各异，有穿着连体工装的普通人，也有装扮精致干净的上班族，更有身着陈旧铠甲的职业者，好似一个熔炉，囊括了各色人群，充满了市井气息。老城区也被称为老区，这些地方也曾高楼林立，灯火通明，只是在神域降临时成为了一片废墟。经历一场末日，贫富差距依然没有被消灭，而在进入新纪元后，人与人之间的差距更加巨大。简而言之，就是凡人与超人的区别。这已经不叫2个阶级了，而是2个种族。撇开不敢与魔物战斗的普通人不谈，就算是职业者之间，也有着难于逾越的鸿沟。天赋、血脉、资源，人的成就都是由这3大要素决定。
而在这之中，天赋和血脉都属于先天要素。底层职业者除非能积累到优质且巨量的资源，否则终生无法逆袭。张川小时候就住在昌谷城的老城区，那里龙蛇混杂，生活可不是艰苦二字可就可以形容的。艾希瓦亚的越野开进老城区后，速度立刻慢了下来，辆车美人的组合也吸引了不少目光投射而来。哟嚯，新区的富人来我们这还真少见啊！不会是哪家的孩子觉醒了高级天赋，让这些大老爷来提人了吧？哇，这美女是孔雀王朝的吧？眼睛自带勾魂技能啊！周围人群议论纷纷，一些男性的目光都落在了艾希瓦亚身上，但也仅仅是远远观望而已。这么年轻就能开上豪车的职业者，要么是天赋异禀的强者，要么就是背景强大的显贵。面对这样的人，他们可不敢有什么造次的行为。但他们不知道的是，艾希瓦亚只是一名副职业留学生，自身并没有战斗能力。如果不是旁边有张川坐镇，他还真不敢独自开车来这个地方。见艾希瓦亚有些紧张，张川安慰道：“不用紧张，要论坏，他们坏不过那群手眼通天的大老爷。”艾希瓦亚点了点头，继续在四通八达的街道上缓慢行驶，多了有20分钟的圈子，才到达了目的地。这是一栋伫立在集装箱工棚中的3层小楼，从建筑风格上看，明显偏向西周。张川猜测，他在新纪元之前，应该是座情调别致的餐厅或者咖啡厅。只是，这座颇具小资情调的小楼已经老旧，斑驳的墙面上还被喷有欠债还钱的艺术涂鸦。老板，咱们不会找错地方了吧？艾希瓦亚愣愣望着墙上的涂鸦，有些不敢置信。张川要找的附魔师竟然会在这种地方，地方是错不了，人对不对就不知道了。见这幅情景，张川心里也没底了，但也想不出朴智贤幽默自己的理由，于是戴上口罩，率先走进了小楼。走进大堂内，两人便闻到了一股潮湿的霉味。凌乱的吧台后面坐着2老1少3人，两个老者，一个微胖，一个消瘦，正小声地聊着什么。而那皮肤黝黑的壮硕青年则是打着瞌睡，完全没有注意到有人进来。消瘦的老者率先看到张川和艾希瓦亚，当即朝黝黑青年脑瓜上拍了一巴掌，说道：“起来，懒鬼，去接待一下。”黝黑青年猛地一哆嗦，立马抹干净嘴角的哈喇子，来到了张川身前，礼貌问道：“两位贵人，请问有什么事儿？”“你好，我找杨三友先生。”张川直接望向了2位老者，高声说道。消瘦老头听此话，浓眉一皱，问道：“我就是，你们是来要账的？我不记得欠了你们的钱啊。”“要账？”张川摇了摇头，“我是来请您打造装备的。”听到这话，杨三友的依旧面无表情，问道：“原来是客人，是要打造绿装还是蓝装？”“只有蓝装。”张川答道。“不然？”杨三友眉毛一挑，说道：“我要有打造紫装的能力，怎会还会在这种地方？”说这话时，杨三友的眼睛瞟向了旁边的微胖老者。张川见此立刻会意，点头道：“蓝装也可以，我们谈谈。”这时，那名微胖老者缓缓起身，对杨三岁说道：“杨兄有生意上门，我不叨扰了，我的建议你考虑一下吧。”“好的好的，麻烦老兄跑一趟了。”杨三岁满面笑意的招呼黝黑青年送客。待到微胖老者离开后，他才望向了张川，问道：“你是要橙装，还是要红装？”“红装。”听到这2字，张川和艾希瓦亚都愣住了。装备共分为7个品质，以颜色区分为白、绿、蓝、紫、橙、红、暗金。上了红装这品质，那价格最低都是1元起步。听杨三友的口气，他竟然能打造红色装备，这样的手艺可不比朴智贤差啊！为什么还会住在老城区里？张川心中嘀咕，回答道：“橙装、紫装我都要，橙装留到等级够了之后用。”杨三岁笑道：“不用分，以后我能做无级别限制的装备。”听到这话，张川不禁眉头一皱，有些不高兴了。无视等级的武器能快速培养低等级职业者，哪怕是一把蓝色的无级别武器都能被炒到上亿元。这老小子口气也太大了，动不动就是上亿的生意啊！艾希瓦亚见张川有些不悦，立刻严肃说道：“老先生，我们老板是特地来找您的，诚心很大了，还希望你有事说事，别开玩笑行吗？”“没开玩笑。”杨三友摇了摇头，望向张川说道：“就是因为你来了，我才会说这种话。”说罢，他便转身走向了里屋，说道：“进来谈吧，你要的东西可不简单。”听到这话，张川眉头一皱。杨三友显然是认出了戴着口罩的自己，但口罩又不是面具，被认出也很正常。张川在意的是杨三友眼中那一闪而过的兴奋之色，总感觉这个人怪怪的。心中腹诽，张川对艾希瓦亚说道：“这人奇奇怪怪的，你在这等我一下，我单独会会他。”艾希瓦亚点了点头，低声说道：“小心，我看他像骗子。”进入里屋后，杨三友拉上了窗帘，整个屋子顿时暗了下来。见此，张川微微皱眉，问道：“杨先生，为什么要搞得这么神神秘秘？”杨三友转身低声道：“你要仅仅是来打造装备的，自然不用这么谨慎。可我就是来打造装备的呀。”张川心中苦笑，看来这杨三岁是给自己加戏了。不过张川倒是想看看他这是唱的哪一出。坐下后，杨三友对张川说道：“老普已经向我介绍过你了，他跟你说了我的事情没有？”“有。”张川点了点头，他说你水平比他次一点。放他的屁，个玉米棒子就知道吹逼。杨三友冷哼一声说道：“他要是比我能，就不会来问我怎么复苏腐败龙星了。”“腐败龙星？看来你们已经交流过了。”张川双目一亮，在从大师练出来后，张川就见过一次朴智贤，当时他把自己获得的几件极品材料都给朴智贤看了，其中就有腐败龙星这件材料。这是张川遇到叶卡捷琳时与腐败龙师战斗后所得到的。根据神域意志的提示，腐败龙星有2种用途，一是作为祭品，开启一个叫做巨龙埋骨之地的高等级秘境，
二是可用其他材料进行复苏，将其化为炽热龙芯、寒霜龙芯、猩红龙芯3种更高等级材料。而张川的手上就正好有复苏猩红龙芯的材料，猩红蛇尾，这是在遭遇猩红女士前击杀十环蟒所得。想到这，张川皱眉问道：“那你应该知道我的需求了，用猩红龙芯打造一把紫色武器，没必要搞得这么神神秘秘吧？”唉，杨三友叹了口气，说道：“是有原因的，你且听我说来。第一，是我个人的关系，不能明目张胆地打造蓝色品质以上的装备，这个与你无关，就不用管了。比去哥。第二，你这猩红蛇尾可不是一般的材料。”说最后一句话时，杨三友的眼中有闪过一丝兴奋神色，声音也压低了几分。这眼神直接触动了张川的神经，直觉告诉他，这东西又和魔神挂上钩了。当然，张川之前也有过这样的怀疑，毕竟这材料带着猩红二字，听上去就不像是吉利货。为此，他还去网上调查了一番，但发现带猩红前缀的材料和魔物都不在少数。猩红蛇尾虽然珍贵，但也有人在网上公开售卖，看上去并没有什么问题。也正是因为如此，他才放心把这材料直接告诉朴智贤。可看杨三友的意思，这东西还是有大问题。杨先生，这怎么说？张川身体微微前倾，问道：“猩红蛇尾虽然稀有，但在网上还是能看到公开的售卖记录，这东西很普通啊。那是普通的猩红蛇尾。”杨三友继续压低声音，好似怕自己会兴奋地喊出来一般：“你手上的这个有大问题。”说到这，他顿了顿，除了魔山熔岩、巫妖血液以外，雷兽毒角、深渊幽火、银灵光雨这3种材料也能唤醒龙心。朴智贤之所以跑来问我，是因为他很费解，腐败龙心为什么能被猩红蛇骨唤醒？我去，他好懂。张川双目一亮，杨三友说出的5种材料，有3种连神域意志都没有给到提示，在网上更是没有相关资料，足以看出此人学识不一般了。杨先生不愧是宗师，比我师傅牛逼。张川微微抱拳道：“但有没有一种可能，这猩红蛇尾本身也可以唤醒腐败龙心，只是人类还不知道而已？”那不会。杨三友斩钉截铁道：“龙是一种极其高傲的魔物，龙心只能被烽火雷霜等纯净能量唤醒。猩红属的材料自带诅咒，怎么可能唤醒龙心？猩红属诅咒。”张川茫然自语，这已经触及了他知识的盲区，都快要听不下去了。于是他对杨三友说道：“杨老，我听不懂，你直接说结论，这猩红蛇骨到底有什么问题？你这枚猩红蛇骨上附有极其强大的力量，哪怕是意志强大的巨龙也无法拒绝其蛊惑。”说到这，杨三友望向张川，诡异一笑，说道：“小伙子，你在击杀那猩红十环蟒后，就没有遇到什么问题吗？”听罢，张川当即愣在当场。当然有遇到问题。击杀猩红十环蟒后，他遇到了一位鞭策自己变强的贵人——猩红女士。见张川没有第一时间作答，杨三友接着说道：“这种材料打造出来，武器可能会很霸道，我怕你驾驭不住。”有多霸道？缓过神来的张川问道。杨三友的话说得很谨慎，但他也听明白了意思。这猩红蛇骨上恐怕含有猩红女士的全能力量，打造出来的武器也绝非是传统意义上的极品。杨三友笑了笑，这种武器我曾经打造过2把，他们都有个魔神祝福的标注。魔神呐，够霸道了吗？用不好是会被武器反噬的。张川点了点头，原来如此，那打造它要多少钱？杨三友微微一愣，你不害怕被反噬？张川摇了摇头，说道：“我只怕你开价太狠。”开价太狠？杨三友见张川一脸无畏的样子，露出了嘲讽的神色，说道：“你觉得我像是需要钱的人吗？”张川点了点头，你不是还欠了别人的账吗？那都是障眼法而已，眼睛是会骗人的，你要用这里去分辨事物。杨三友指了指自己的脑瓜，眼中满是狡黠，本就消瘦他，看起来就像是一只白毛黄鼠狼。他稍微顿顿，突然严肃了起来，说道：“如果您相信朴智贤的话，大可把材料交予我，我会尽力为你打造出一柄橙色武器，而且不会收钱。”不收钱？张川眉头一皱，眼神也凌厉了起来，笑问道：“那么代价呢？”杨三友挑了挑眉，说道：“我要提取出武器中的力量，也就是魔神祝福。这或许会损失一个词条，但50级的你能拿上橙色武器，还有什么怨言呢？”张川摇头：“那你还是收钱吧。对于魔神的力量，他也很感兴趣，可不想为了省几个钱就把这东西给错过了。唉，贪心不足蛇吞象。”被拒绝后，杨三友老神在在的叹了口气，像是早有预料一般，说道：“这力量你掌控不住，如果不愿意放弃，那这把武器我打造不了。”张川眉头一皱：“杨老先生，你都没有具体说说这力量到底是什么，我怎么会轻易放弃呢？万一我能掌控，那不是吃了大亏？你要是怕吃亏，可以找别人。”杨三友面露不悦，说道：“不过看在朴智贤的份上，我提醒你一句，那猩红蛇尾可别轻易示人。”说到这，杨三友望向了门口，好似要下逐客令一般。与此同时，张川的思绪也飞速转了起来。杨三友对魔神肯定有所了解，自己要是直接亮出荣誉第8军的身份，倒是能获取到一些信息。只是现在还不知道这人什么成分，不好轻举妄动。如先暂时答应下来，让黎路遥调查一番再说。想到这，张川立刻变脸说道：“杨老，晚辈只是好奇而已，对于您那自然是信得过的。”见张川服软，杨三友的表情缓和了许多，说道：“你少年成名，更要珍惜气运。有些东西该你知道的时候，自然会知道。好奇心是会害人的。比去哥，晚辈明白。”张川恭敬答道，表现得十分乖巧。见此，杨三友满意的笑了笑，问道：“你是五指散人，应该不会只要一把武器吧？”张川点头道：“除了长枪以外，还需要重剑、单手剑、匕首，这都是我比较常用的武器。当然，防具也需要更新一套。”这么多？杨三友眉头一皱，说道：“这些东西
你可得花钱了，而且不一定全能冲到成色，不过紫装你也够用了。张川大手一挥，可以，钱不是问题，需要多久？杨三友仰头心算了片刻，说道，材料备齐后1个月，这是最快速度了。定制锻造和覆膜有很多工序，越急失败率越高。不急，您慢慢来。张川点头道，定制装备和购买成品可不一样，需要经过材料调配、锻造、改造、覆膜等一系列流程。虽说需要花费一点时间，但以张川对装备要求，在市场上已经很难找到合适的现货了。那好，来选一下你要的装备吧。说着，杨三友便从背包中调出了装备图鉴，展示在张川面前。这是我近10年摸索完善出来的方案，已经跑得很成熟了，失败率极低。你可以从中选择一件，如果对覆膜不满意的话，还可以调整。张川也不客气，当即便翻看了起来，越看越是精心。这是神域界面中的图鉴功能，只有副职业者才能使用。该功能允许副职业者保存生产记录与方案，相当于是一个展示过往案例的 PPT。亲眼看到杨三友的图鉴后，张川才知道他并没有吹牛。图鉴中不仅有无级别成装，还有9星红品武器，这都是成功生产出来后才会被图鉴保存的。由此可见，杨三友就是荣誉为数不多的顶级副职业者，实力远远在朴智贤之上。很快，张川便在图鉴中找到2件心仪的武器。装备：双雄双形态武器，品质：紫色3星，属性：力量加60，敏捷加60。词条1：可切换双刀与重剑2种形态，切换后第一次攻击必定暴击。词条2：双刀形态下多段伤害次数增加1倍。词条3：重剑形态下所有强化普攻可2次释放。好粗暴的词条效果！望着图鉴中的武器，张川暗自感叹，没有花哨的元素特效，只有粗暴的增伤机制，这才是他需要的武器覆膜效果。而且这还是把双形态武器，双刀组成重剑，重剑拆成双刀，这可以让他打出快慢结合、出其不意的连招。而且对比5星的凝视之弓，加成属性竟然还要更多一些，绝对是一把极品紫装。当然，凝视之弓毕竟有着魔神祝福，在词条上还是要强于双雄。但是双雄是3星，突破到5星后，应该还能觉醒一个词条，潜力并不止于此。见张川的眼神停留在双雄上，杨三友说道：“能同时驾驭双刀和重剑的战士很少，这把武器一直没有找到自己的主人，现在还在我背包里躺着呢。”张川双眼一亮，这么说来是有现货。杨三友笑道：“有，钱带够的话，现在就可以提走。”多少？张川问道。杨三友伸出了一根手指，含材料万。张川眉头一皱，虽说钱不是问题，但这把武器难得遇到个主人，象征性的少要点吧。杨三友点了点头，觉得有些道理。那你说多少？张川600万。杨三友，小黑，送客！轰！杨三友在为张川的硬核砍价暴跳如雷之时，门外却传来一声炸响。听到巨响，张川立刻警惕了起来，蓝光一闪，便将狼牙匕首握在了手中。杨三友见此，赶忙抬手说道：“不用惊慌，小场面，我去处理一下。”说罢，他便像是川剧变脸般换上了一张谄媚的笑脸，躬身走出了小屋。见到这一幕，张川是大感惊诧，杨三友这表情管理能力实在太强了。上一秒还是不苟言笑的学究的模样，下一秒就成了嬉皮笑脸的市井老赖。这都不能算是表情切换，而是人格切换。那张谄媚笑脸简直像极了咧嘴讨风的黄鼠狼。如此圆滑狡黠的人，深藏于市井之中，身上绝对有着一段精彩绝伦的故事。想到这，张川当即拿出了手机，对黎路遥发出了一条信息：“帮我查个人，东海城陆家准东区127号，杨三友，我要这个人的所有资料。”就在他打字的时候，门外已传来了杨三友谄媚的声音：“哎呦，焦哥，这是干嘛啊？有话你好好说，不至于动手打人吧？”张川眉头一皱，悄悄起身，透过门缝望去，只见外边钱塘里多出了3个花臂壮汉，皆是酒气熏熏，满脸凶相。其中为首的是一个纹着虾线的光头，在他的身下还躺着那个名叫小黑的青年。老东西，我不来点硬的，你会还钱吗？被称作焦哥的光头瞪了眼杨三友，说道：“说好了分期还款，这个月可逾期快1个礼拜了。”杨三友苦笑一声，双手抱拳，对身前的3位大哥说道：“哎呀，焦哥您再宽限我2天，我这正好接了一桩买卖，等拿了定金，肯定第一时间给你送去。”买卖？焦哥微微一愣，转头望向还在前厅等待的艾希瓦亚，眼神立刻流露出一丝戏谑的神色，说道：“没想到你这老头子还能接到海外的活呀，路子挺野啊，都是些绿品装备的强化而已。”杨三友继续苦笑，演的那叫一个传神，连艾希瓦亚都露出惊讶的神情，好似在想，合着老板特地来找他，就是为了强化绿品装备，宽限你1天也行。焦哥点了点头，又望向了艾希瓦亚，说道：“但是你这海外的业务渠道可要分享出来，在老区做生意要遵守我们赤沙帮的规矩。”说罢，他又对艾希瓦亚说道：“这位女士，不知有没有时间去我们赤沙帮坐坐，了解一下东海的地下市场？”比去哥，艾希瓦亚终究还是个20出头的女孩，面对焦哥这种社会人还是有些紧张的。不过他也知道张川就离自己1墙之隔，倒也没有露出胆怯神色，说道：“这位大哥，我们老板今天是特意来找杨老先生的，并没有别的行程安排。”老板？焦哥冷冷一笑：“还是个秘书啊？难道你老板不知道老城区的规矩吗？但凡要在这里做生意，都要到我们赤沙帮去拜码头。”说罢，他又对杨三友说道：“让你这海外客户出来，我来跟他普及下老城区的规矩。”听到这话，杨三友脸上的谄媚笑容都凝固住了，忙说道：“焦哥，不至于，这老板也是朋友介绍来的，就是笔小生意，不至于为难人家。”还老板？
焦哥笑道：“在老城区只有一个老板，不懂规矩就别想在这做生意，让他出来，我来教教他规矩。”听到这话，艾希瓦亚也不知哪来的胆子，厉声喝道：“我们老板要怎么做生意，还要你来教？我劝你们不要因为狂妄而惹祸上身，胆气不错。”见此，张川不禁暗暗点头。职业者说白了就是群刀尖舔血的人，要和这群人打交道，做生意一点胆气还是要有。毕竟张川也不敢保证自己的每笔买卖都是干干净净的合法交易，以后总会有和地下市场打交道的机会，而地下市场中大多都是焦哥这种的社会人。不过杨三友的行为也太奇怪了，明明是9星附魔师，却对一个小混混低三下气，这是在玩什么把戏？正想到这，前厅的杨三友开口了：“我说3位爷，逾期的钱我明天就补上，而后再给哥3安排顿好的，以后我有新业务一定向赤沙帮报备，这次就当初犯，放我一马行吗？”然而杨三友说这话已经晚了，艾希瓦亚的告诫并没有让焦哥冷静下来，反而是激怒了他。此时他的眼睛已经朝张川所在的房间看来，大有要亲手把张川揪出来的意思。与此同时，一旁的小弟却低声劝道：“焦哥，过头了，门口的那辆越野应该就是他们的，能开这种车的人可不是平头老百姓啊！”去你的！焦哥一把将小弟推开，说道：“找这老头强化绿色装备的人能有多少实力？要是让老大知道有人在地盘上不守规矩，倒霉的是我们。”说罢，他便大踏步的朝着张川所在的小屋走了过来。见此，杨三友的眼中闪过了一丝惊慌，还想再劝，却到门内传出了一道清冷的声音：“是什么规矩？你就在门口给我说说。”语毕，只听哐当一声，焦哥竟是突然朝地上猛跪了下去，陈旧的地砖瞬间碎裂，连下方的水泥都被砸出皲裂纹路。“焦哥，你怎么了？”一旁2个小弟见此，当即冲上前来。焦哥却是咬牙切齿道：“是职业者，快去叫人！”小弟听罢对视了一眼，立刻扔下了焦哥，朝外跑去。可还没跑出一步，却也是身体一沉，双跪在了地上。要说杨三友这小老头反应也是够快，看此情况，他第一时间冲到了门口，将那陈旧的双开大门给关上了，整个前厅顿时变得昏暗了下来。而在此时，张川也从里屋走了出来。艾希瓦亚立刻迎了上去，问道：“老板，要通知学府吗？只要还在东海城的范围之内，联合学府的学生都会受到保护，无论是遇到什么危险或纠纷，只要一个电话，学府保卫处便会派专人赶到现场处理。”但是张川有比这更加强力的保镖。只见他微微一抬手，昏暗的前厅内便凭空浮现出了一道漆黑的身影。这是一个刺客打扮的职业者，全身包裹在了一袭黑衣之中。幻影刺客！杨三友深吸了口气，望向了张川，而艾希瓦亚更是惊得愣在了当场。跟老板出门这么久，他竟然完全没有察觉到还有第3个人在场。幻刺现身后，立刻朝着张川微微点头，问道：“上峰，这3人怎么处理？”幻刺的嗓音沙哑且中性，令人分不清男女。在见其对张川行礼后，艾希瓦亚更是惊得捂住了嘴巴。上峰一词有3种用法，一种是对上级机构的尊称，如顺天府、防卫厅等等，多用于各机构交流的文书之中；另一种是百姓们对兵部军官的尊称，有点类似前世的首长一词。而若放在兵部内部，能被称为上峰的人，军衔至少是5位起步，在这之下的人只会被称为长官。3转的幻影刺客显然不会是平头百姓，张川能被他称作上峰，已足以说明了问题。以前是学府荣誉部罩着张川，比去哥，而现在他已经是荣誉部的后台了。相比艾希瓦亚的震惊，杨三友倒是很快调整了过来，只是望向张川的眼神中多了几分拘谨。他走到张川身侧，低声说道：“上峰，我建议不要伤这3人性命。他们说的赤沙帮，表面上是群欺压良善的地痞，可实际上却是地下世界的入口，和东海城的关系错综复杂。”张川点了点头，对幻刺说道：“把这几人的记忆抹掉，找个角落扔了吧。”在被卷入魔神的博弈之后，张川也没有闲工夫和这些地痞喽啰置气，虽说是能一巴掌拍死，也不愿沾得一手的事。毕竟洗手也是要耗费精力的。好的，上峰。幻刺微微行礼，随即打了个响指。那3名大哥的身影立刻开始透明起来，就像是被人施加了剑影特效，从画面中慢慢消失。此后，前厅能有剩下了张川、杨三友、艾希瓦亚和昏迷不醒的小黑4人。一阵沉默后，张川率先开口道：“杨老，你既然这么有能力，为什么要藏在这种地方呢？还要演得自己还不起钱的样子，不怕麻烦吗？”杨三友笑了笑，拱手说道：“我藏在这里也是有自己的打算，还望上峰不要深究。”张川抬手打断道：“只要你能帮我把装备安排好，别的我不管。只是，你确定你能按时交货？”“自然可以，我有我的办法。”杨三友点头道：“行吧，那就交给你了。”张川点了点头，对艾希瓦亚说道：“先给杨老会医，000万过去，400万是定金，600万是一把双形态装备的全款。”“什么600万全款？”杨三友猛地一愣，刚要发作，又像是被什么噎住了一般，咬牙切齿的笑道：“对，上峰说是600万，那就是600万。比去哥。”1个小时后，2人又敲定了锻造的装备清单，分别为长枪1杆、匕首1对以及防具1套，加上现货提走的双雄，总价值为2400万。至于缺少的材料，杨三友表示自己会搞定，张川仅需要按时付款便可。对此，张川倒是有些好奇，老头身在市井之中，却能在地头蛇的眼皮底下弄到稀有材料，想必也是有着自己的渠道和手段。总之，绝对不是什么简单的角色。如此这般的在人前示弱，也必然是在谋划着什么大动作，这很可能是与他提到的地下王国有关。不过这些和张川也没什么关系了。当车开出老城区后，已经是傍晚。
见此，张川便示意艾希瓦亚取消交易中心的行程，直接回学府。一路上，艾希瓦亚都十分拘谨，连车载电台都不敢打开。张川不禁笑道：“你这么精明的人，应该早就猜到我的背景不简单吧？”倒是想过，艾希瓦亚依旧手握方向盘，目视前方，小心回答道：“但是没有想到您的身份会这么高。”倒也是，张川点了点头，心中暗道，在张四海来到学府前，他自己也没有想过能被授予5位军衔，这对于普通人来说，的确是有点天方夜谭了。想到这，他对艾希瓦亚说道：“你现在辞职来得及。”听到这话，艾希瓦亚吓得连雨刮器都打开了，他急忙对张川说道：“老板，不，上峰，您是对我工作不满意吗？”张川挑眉问道：“你不担心我的身份会给自己带来麻烦？”艾希瓦亚摇头道：“不，我的父母很早就把生意做到了荣誉，我也并不在意为谁工作。要说担心的话，我只会担心我的专业能力不足以管李尚峰的财富。”听到表态，张川满意的点了点头，说道：“在外面喊我老板就行，做好自己的工作就行。我的那些材料，学府最后估价多少？”艾希瓦亚长舒了口气，说道：“学府的交易中心估价2.4亿，但我还在谈，其中有很多材料的价格在近期波动很大，如果我们晚一点出手的话，也许能抬到3个亿。”张川点头指示道：“那就晚点出手，不过我手上的现金不多，你要去联系银行，以我个人的名义先贷一笔款出来周转。”这一下午就花出去了1000万，张川已经是把现金用的差不多了，虽然是有些肉疼，但不得不说，砸钱的感觉是真的爽。回到住处后，张川仅是简单的吃了碗打卤面，便立刻进入了刚刚搭建好的冥想室。对于现在的他来说，装备、道具、补给什么都是能用钱解决，真正要用心开发的还是自身的血脉之力。喝下2瓶辅助药剂后，张川立刻盘坐在地，开始冥想。在冥想祭坛的辅助之下，他很快便放空了脑中的一切杂念，整个人的精神都进入了一种飘渺的状态。在这种状态中，张川甚至感知不到自己的身体，就好似元神出窍一般，来到了另一个纯能量的维度。此刻，张川就感觉自己漂浮在了宇宙中。在这里，元素化为了不同色彩的星云，可以用魔能轻易拨弄。所学的魔法则像是一个个星系团，它们有着自己运行规律，但依旧可以用魔能去进行调整与优化。在这种状态下，张川就好似化身为了宇宙的意志，一念便可跨越光年，以魔能来掌控万物的运转规律。以前没觉得冥想如此奇妙，是因为没有进入深度状态，而有了冥想祭坛后，这就变得像是入睡般简单。不过，属于张川的这片宇宙并非是完全稳定的，在某个混沌地带，他无法以魔能来掌控规则。此处有着无数的巨型星系，它们处在混沌的潮汐力中，相互间不断碰撞、撕裂、融合，每一秒都发生着巨大的变化。身为宇宙意志的张川在此处，就如同大海上远观风暴的水手般，显得渺小而无力。然而，此时的张川却兴奋了起来，他知道自己发现了什么，自己无法掌控东西，那不就是血脉力量吗？面对这片混沌地带，张川也尝试过以魔能去掌控，然而投入的魔能就像是入海的溪流一般，连微微涟漪都建不起来。无奈之下，张川只得是尝试以意念靠近，好更加深入地感受这无法被掌控的力量。可在靠近之后，张川立刻感受到了一股巨力的拉扯，自己的意念仿佛像是条丝带，被卷进了纷乱的风暴中。在这一过程中，张川完全不能对自己做成任何操控，甚至连退出冥想状态都无法做到。这种感觉，好比是初学游泳的少年被突然卷入了涡流中。张川起初有些惊惧，想要挣扎出来，可此时的自己仅是一缕意念，如果无法以魔能为抓手掌控事物，什么也做不到。无奈之下，他只能像咸鱼一样躺平，倒是要看看这股力量最终会把自己带到哪里。不知过去了多久，张川竟是有了种适应感，就像是学游泳时适应了水流与浮力一样。而更让他惊喜的是，自己的周围不知什么是时候多出了几颗行星。此时的张川依旧在随波逐流，这几颗行星却像是有了固定轨道一般，对张川不离不弃，就好似被引力捕获了一般。张川心中欣喜万分，每一个星系就是一个技能，行星组成星系，说明正有一个新的技能在生成。就在此时，一道熟悉的声音在耳畔响起：“比去格，检测到全能之力正在凝聚，是否投入全能技能点加以稳固？”投入。听到提示，张川不假思索地回应道：“叮，投入1点全能技能点。”提示过后，周遭的一切骤然亮起，一颗闪耀着万丈光芒恒星在眼前凭空出现，同时那些围绕自己运转的行星也逐一脱离，进入了恒星的潮汐力之中，一颗星系就此成型。这是全能技能吗？张川欣喜若狂，刚想要靠近那个星系，却发觉自己的意念开始模糊了起来，无法维持冥想了。冥想状态的持续时间据个人情况而定，有的法师能冥想数个昼夜滴水不进，而在此方面张川还是个新手，自然是无法持续太长的时间。在一阵光怪陆离的虫洞景象之后，张川被动退出了冥想状态。睁开眼的那一瞬，他竟是有些头晕，且口干舌燥，就好似低血糖的感觉。怎么回事？不应该啊！张川眉头一皱，感觉不太对劲。冥想状态的消耗极少，除非是连续冥想1周，否则不会有如此强烈的疲惫感。张川撑着膝盖缓缓起身，顺便瞟了眼墙上的挂钟，才7点半。看到时间后，张川不禁一愣，自己是晚上7点进入冥想室的，到现在也不过半个小时时间，竟然是冥想到虚脱了。就算新手的消耗会大一些，但自己的精神属性已经很高了，不至于半个小时都持续不了吧。想到这，张川立刻拿起了手机，想查询一下冥想的相关资料，谁知却看到了一大堆的未接来电和信息。黎路遥6条未接，艾希瓦亚2条未接，燕修1条未接，板崎良1条未接。
境外来电，3条未接，出什么事了？这么多人找我？张川眉头一皱，半个小时之间来电竟然这么密集。随即他又点开了黎路遥的短信：上峰，杨三友的背景查到了，我和你汇报一下。今天这么早就睡了？上峰，早上好，看到信息回复一下。大哥，你不会煤气中毒吧？上峰，我要破门了，见谅。上峰，冥想完了告知我一下。弟弟，冥想还没结束。操！我冥想了3天3夜。张川恍然大悟，自己竟从11月30日19点冥想到了12月2日19点，这中途黎路遥还闯进来过一次。就在张川惊诧之时，一股强烈的饥饿感席卷而来。张川眉头一皱，冥想的消耗这么大，按他现在的身体素质，就算是饿上1周也不会出大问题。可此时的他只感觉是在沙漠中苟延残喘了1个月，不光身体脱水严重，连胃囊都好似萎缩了起来。张川眉头紧锁，强撑着身体朝厨房走去，身体摇摇晃晃，好似恶鬼一般。他还从来没有像这般饿到极点过，哪怕是在前世的急行军中都没有。打开冰箱后，张川的眼中都泛起了绿光，喉咙里发出了沙哑的低吼，疯了般将眼前的肉罐头扒拉到了怀中。然而此时他甚至没有力气将罐头打开。哐哐！饿红眼的张川见拉不开环扣，直接将罐头摔在地上猛捶了起来。可不知道是因为没力气，还是罐头质量太好，砸了半天也没有将其打开。妈的，我要饿死了！张川急得要啃手指时，罐头之上却燃起了一阵阵黑色火焰。与此同时，一阵阵纯粹的能量涌入身体，就好似有无数涓涓细流灌入了干涸的稻田。此刻血管重新充盈，细胞开始活跃，萎靡的肌肉缓缓苏醒。这是怎么回事啊？感受着力量的回复，张川心中万分惊诧。他明明没有吃到任何东西，但却有了一种饱腹感，身体机能也像是吸收了营养与热量一般，恢复如初。而在此时，罐头上的黑色火焰也缓缓熄灭。张川狐疑地将其从地上捡起，竟发现这密封的罐头像是空铁皮一般，轻得好似什么东西都没装。打开一看，罐头里空空荡荡，别说腌制的肉食了，就连一滴油污都没有。见此情景，张川自然不会认为自己买到了假罐头。这些罐头可是对学府优等生特供的，不仅吃一顿能管1天饱，还能快速恢复体力治疗外伤，这东西绝对假不了。唯一的解释就是里面的食物被那阵黑色火焰烧掉了，而且是直接烧成了虚无，连渣渣都没有。再结合刚刚那流入身体中的纯净能量，不难得出一个结论：那黑色火焰帮我把罐头给吃了，这是吞噬能力。想到这，张川立刻打开了自己技能界面，全能技能树已解锁，全能力量无定黑岩，全能技能点1点，全能熟练度1%，全能技能万化1/9，是全能，我解锁全能了。张川欣喜若狂，没想到仅是一次深度冥想，自己就获得全能力量。随即他又将目光移向了技能介绍，全能技能万化，无定黑岩可将万物化解为纯净能量，化解后的能量会进入使用者体内，该过程不可逆，化解强度随全能熟练度提升。果然是吞噬类的能力，化解万物，那铁皮罐头不能化解。想到这，张川有凝望向了手中的空罐头。万化熊，心念一动，黑色火焰立刻在罐头上燃烧了起来。然而仅仅是持续了1秒，火焰便熄灭了。而张川这边也没有收到任何的能量反馈，看来以现在熟练度还不能吞噬金属，所以说现在只能用来吃东西，尝不到味儿，岂不是糟践食物？张川喃喃自语，突然又心生一计，从背包中拿出了一瓶乳白色的药剂。这是板崎良给到自己高级体质药剂，是以70级魔物帝皇蟑螂炼制而成，服用后可永久增加10点体质。只是那味道就很黑暗。张川曾经开盖闻过一次味道，成功斋戒了3天，在那之后就一直没有下决心喝下去。如果黑色火焰能够吞噬的话，那就不用口服了。张川捧着药剂念道：万化熊。随着黑炎升腾，张川立刻感觉到了一股精纯能量涌入体内，同时耳畔响起一道提示音：体质永久增加10点。在药剂中发现帝皇蟑螂天赋超速再生，你一个获得 A 级天赋超速再生。听到提示，张川猛地一愣，这技能不光能将食物转化为精纯能量，还能提取魔物的天赋为己用。魔物也分资质高低，一般情况下资质达到黄金级别以上都有概率觉醒天赋，而帝皇蟑螂的资质普遍在白金以上，其中的佼佼者甚至拥有钻石级别的资质。超速再生可是能够白骨生肉的 A 级天赋，别说是轻量的外伤，哪怕是断肢断臂也能在一定时间内重新长回来。全能力量果然强大。张川深吸口气，努力压抑自己的兴奋情绪，但最终还是没有忍住，放声大笑了出来。如果吞噬魔物可以获得其天赋，那么我有一个胆大的想法。张川的笑容越发狠辣起来，有了这个能力 PVP 的收益可就更高了。一次深度冥想竟直接获得了全能力量，就算是受过专业训练也控制不住情绪吧。不过还有一件事令张川感到奇怪，一般情况下冥想时的人就处于待机状态，对于热量的消耗仅仅是比睡眠多了一点。体质好点的法师甚至能连续冥想1周滴水不进，而以张川的体质，冥想3天和饿3顿的区别并不大，完全到不了那种饿急眼的状态。由此可见，自己在冥想中的消耗可能是别人的10倍以上。无所谓了，消耗是大了点，但收获更大。张川心中想到，回味起了冥想的感觉。冥想中那片无法以魔能掌控的混乱心域，肯定就是全能力量的一种体现。现在他已经在其中生成一个稳定的星系，虽说还不能对其掌控，但也算是找到了一点门路。也许再冥多想个几次，自
自己将那股混沌之力捋顺，而且据提示来看，全能技能还不止一个。收拾好心情后，张川洗了个痛快的热水澡，而后躺在沙发上，挨个给黎路遥等人回电。艾希瓦亚找自己并没有什么大事，无非就是汇报一下材料的行情，拎出了一批可以提前出手的材料。燕修和板崎良两人则是约自己去洗澡，估摸着也是想和自己聊聊朴智贤的事情。至于那3个境外来电，看上去就像是诈骗电话，张川自然是无视掉了。他目前最在意的还是杨三友的身份，这个老六可是有能力提取全能力量的人，绝壁是和魔神打过交道的人。不弄清楚此人的成分，张川都有些睡不着觉。拨通黎路遥的电话后，当即传来了一道如释重负的声音：“大哥，你总算是结束冥想了啊！再不回电话，我都以为你要作画了。”张川尴尬的笑了笑，说道：“魔法造诣到了我这个阶段，自然是要长时间深度冥想才有用。杨三友的事情调查清楚了，这人是什么成分？查到了，但没有完全查清楚。”张川眉头一皱，这是什么废话文学？别急，你听我说。黎路遥安抚道：“这杨三友以前是兵部的人，真名叫做杨文运。”兵部的人？张川微微一愣，怪不得这老六在知道自己的身份后，能那么快的调整好状态，并且表现得不卑不吭，原来也是见过世面的人啊。黎路遥应道：“是的，而且他的军衔还不低，我查到的档案里有看到他和顺天府高层合影。那为什么会屈身在东海城的老区？”张川问道。此人在退役前曾参与过一个绝密项目，项目保密等级很高，且不属于第8军，我还无权查看。比去阁，该项目完成后，这人就一直在蛰伏在东海城。第8军对他也有跟踪监视，但档案还没有公开，需要向顺天府申请查看。汇报完后，黎路遥又问道：“为什么突然想要查这个人？是有什么发现吗？”张川说道：“我怀疑这个人和魔神有接触，所以探探底。果然，那我现在就发起申请流程。”黎路遥的语气有些凝重，意识到了问题的严重性。张川点了点头：“那辛苦了，我困了，先睡一会儿，明早去找你。”等等，正当张川要挂电话时，黎路遥喊住了他，说道：“你这3天不理世事，张统帅的电话都打到我这来了，他让我转告你，1个月后要去趟华山，让你尽快稳固血脉之力。”张四海，张川猛地一愣，恍然大悟，原来那3个境外来电是龙王打来的。1个月后，张川和黎路遥以2个驴友的身份进入了一片山地险峻、风景秀丽的保护区西岳华山。1个月前，张四海就给张川安排了这次华山之行，约定深入的聊一聊魔神与能的事情。在此之前，张川也不断的在进行深度冥想，虽然还无法掌控那片混乱星域，但系统面板中的全能熟练度却一直在缓慢增长，已经达到了 5%。而在投入第2个全能技能点后，万化的吞噬能力也得到了显著增强，甚至能吞噬自己召唤出来的元素精灵，永久增加元素抗性。当然，也并非能无限获得抗性。当吞噬足够多的元素精灵后，抗性也就不再增长了，只能转化为精纯的魔力。即便有所限制，张川也把冰火雷3种抗性刷到了 50%， 比起3转的元素法师都要高出许多。领略到全能力量的强大与潜力后，张川对于这次会面也是迫不及待，只是心中有些好奇，为什么地点选在了华山上？新纪元后，龙域5岳均遭到了魔物的入侵，其中淮山、衡山2岳彻底崩塌，嵩山与泰山则是至今被魔物盘踞，独有华山保存完好，依旧俊极天下。当下，华山已被龙域列入了1级保护区，未有通行批文，任何人禁止进入，就算是偷偷潜入，也会触发山林中的各种法阵，下场要么是遭到五雷轰顶，要么是迷失方向，被活活困死在阵中。张川和黎路遥两人进山自然是有通行批文的，但也仅限于走到华山中段，要再向上走，就只能等待接引人员前来，通过传送法阵上达华山之巅。此时，两人站在一处观景台中，眼前云海翻腾，霞光万丈，山峰拂面而来，似乎裹挟着天地灵气，太美了。黎路遥望着远方山景，不禁感叹道：神域降临之后，徒步山林的旅游项目就与普通人无缘了，毕竟越是人迹罕至的地方，就越是危险。黎路遥虽是战斗系职业者，但从政后就没有离开过人类管辖的范围之外，甚至连秘境都很少去。此时看到缥缈似仙的原生态风景，自然是感慨万分。只见他微闭双眼，朝着远山深深呼吸，好似想用五感将这片缥缈仙景牢牢刻印在脑海中。听我爷爷说，在神域降临前来这种地方，只需要买张门票，甚至可以坐缆车上山。说到这，他又突然秀眉微蹙，有些惆怅地对张川问道：比屈阁，你觉得世界还会恢复到原来的样子吗？那你得问神域意志。张川只是笑了笑。对啊，黎路遥点了点头，喃喃道：神域意志到底是什么呢？真的是什么？正聊到这，一道清朗的声音传来：清虚门弟子冯依灵受天师之名前来接引两位上山。张川与黎路遥抬头望去，只见一道身穿灰色道袍的身影自云海中踏空而来，落在了两人身前。此人约莫27、8，生得人高马大，剑眉朗目，说是前来接引，但却是神情冷漠，眼中还有明显的敌意。张川心中腹诽，但依旧礼貌地拱手道：在下张川，感谢道长特来相迎，有劳道长展开传送阵了。不急。冯依灵微微抬手，神情冷漠道：两位能否登上华山之巅，还需要经过一番检验。检验？张川微微一愣，望向了黎路遥：还有这个环节吗？黎路遥茫然地摇了摇头：没有，张统帅没有说过。随后他对身前的道士问道：道长，您所说的检验是什么意思？冯依灵微微挑眉说道：华山之巅可不是随便什么人都能上去的，早就听闻张善有实力超群，可否让本道领教一下？感情是个挑战者。张川眉头一皱，10环通关大试炼后，
自己就成为某些媒体的流量密码。连续1个来月发布的视频文章全都是关于自己的，什么大失恋，张川名场面逐帧分析，做好这10件事，玩客五指散人，解读张川，看懂文明级天骄的战术思维，好似离开张川这2个字，大家都不会写文案了一样，还文明级天骄呢，真是为了博眼球，什么大实话都敢说。这样的炒作宣传也让许多天骄感到了压力，因此挑战张川、单杀张川等话题也是持续霸榜，甚至有不少国外职业者隔着大洋喊话，要和张川来一场生死决斗。这些人虽是为了热度碰瓷，但还真不是什么阿猫阿狗，其中实力最差的都有 S 级天赋，隐藏职业者更是占了绝大部分。对于这些人，张川只奉行一个原则，那就是通通排好队，一个一个来。他本就不是什么忍者神龟，早就在心里给这些挑战者排号了。等装备配齐，全能力量稳定后，就立刻挑几个喊得最凶的人往死里揍，然后用全能提取天赋。不过眼前的这位道长显然是插队了。洞察术，随着技能的开启，冯一林的数据立刻浮现在张川眼前。玩家冯一林，等级66，职业大剑仙，力量326，敏捷820，体质342，精神。技能青竹剑诀3轻符箓3遁纳身，看破中若雷，小若火，中扛风大扛冰。天赋 SS 3式剑魔。在洞察术升至 A 级后，不光可对人类生效，看到的信息也变得更多了。这么高属性，怪不得有胆子挑战我。看到冯一林的属性，张川不禁倒吸了口凉气。通常情况下，66级的职业者基础属性不会超过750点，而冯一林的总属性已经超过了3000点，这得穿上15件极限加成的橙装才能达到，而装备部位的上限只有9个，也就是说，这家伙身上有红色装备，66级穿红装，这是 VIP 999级吗？而且还是双 S 级天赋者。想到这，张川将目光移向了天赋介绍。SS 级天赋3式剑魔，持有该天赋者将越过1转、2转，直接转职大剑仙。S 级以下技能天生满级，无需技能点升级，现剑仙职业技能。每控制1把飞剑，伤害增加10%，控制飞剑数量无上限。看到天赋介绍后，张川明悟了，这家伙从1级开始就是3转职业者了。按3转后每升1级获得30点属性来算，他的基础属性就有1980点，再加上橙色装备和极品紫色装备的搭配，倒也能到达3000点高属性。冯一林，我怎么没有听过这号人物？拥有这么恐怖的天赋，很难不出名吧？张川有些头疼，自己现在的装备还没有更新，总属性加起来也就2000出头，除非开启血脉之力，1对1还真没有把握。可是自己有必要接下他的挑战吗？想到这，张川昂首说道：“道长，我今天上山是办正事的，顺天府的批文还过不了你这关吗？”冯一林眉毛一挑，说道：“国有国法，山有山规，天师让我来接你们，可没说要怎么接，还给你脸了。”黎路遥美目一瞪，喝道：“出来！”随着一声令下，冯一林的周围立刻浮现出了5个身穿黑衣的刺客，危险的气息立刻弥漫四周，冯一林的脸骤然变色。这些人那是专属于张川的护卫，都是3转职业者，其中更有80级以上的强者，那可仅次于龙牙小队的精英，用杀人如麻来形容一点都不为过。黎路遥对冯一林说道：“我不管你是谁，有什么目的，若要继续冒犯下去，我会视你为威胁，将你就地正法。”张川也点了点头，说道：“是的，我没有义务接受你的挑战。”此时的冯一林也露出了惊愕的神情，他显然没有想到张川会带这么多保镖上山。纵使自己拥有高人一等的天赋，但以刺客的 PVP 能力围歼自己还是不成问题。若是加上张川出手，那就更没有胜算了。权衡之后，冯一林冷笑道：“不愧是荣誉倾尽资源砸出来的天骄，连1对1的勇气都没有，看来本道还是高看你了。你就很有勇气，66级的人挑战一个50级的小同志。”张川刚想打开麦克风模式对线，黎路遥就率先开口了：“这位道长，从你身上的气息来看，应该已经3转了吧？向一个比自己低10级的人发起挑战，很光荣吗？”冯一林嘴角一歪，并没有理会黎路遥，转而对张川说道：“我的剑心因你而出现裂痕，我们之间终有一战。”张川摇了摇头：“其实我根本不认识你，如果无心伤害了你，请你在自己身上找原因。现在我给你3秒时间消失。”说罢，他对围住冯一林的5名刺客使了个眼色，示意3秒后动手，不用留活口。而就在这时，远方又传来了一道清朗的声音：“我的老天，师兄，你这是在搞什么飞机啊？”哎，这声音好熟悉。张川顺着声音望去，只见一道穿着黄色道袍的身影正骑乘仙鹤而来，竟是联合学府的2年级学长欧阳正英。飞至近前后，欧阳正英慌忙从仙鹤上跳了下，对冯一林喊道：“师兄，张川是老天师的客人，你不要乱来。”切，小鬼，不用你来教训我。看到欧阳正英到来，冯一林是满目憎恶，大袖一挥后扶摇而起，以极快的速度远遁离去。这人有病吧？望着冯一林消失的方向，黎路遥恨恨骂上了一句，似乎比张川还要生气。的确是莫名其妙。张川也是摇了摇头，挥手让刺客们隐遁，随后对欧阳正英抱了抱拳，说道：“学长，你怎么也在华山？”确定冯一林走后，欧阳正英才松了口气，抱拳说道：“张同学多有冒犯，我替师兄赔礼了。其实我们都是清虚关弟子，拜在老天师门下。”听到这话，张川不免有些意外，学长竟是清虚关的人。在龙域的道士职业也分4大流派，如真义门、关云宗、草衣派、清虚关等，其中真义门和关云宗属于入世流派，已经在全国各地建立了不少分舵，势力壮大且律令严明。
草一派并无固定宗门，但弟子遍布天下，属于无根浮萍，有点像是江湖术士与赤脚郎中。最后的清虚观则是一个隐士流派，受到龙玉的严密保护。若不是加入了第8军，张川都不知道他们的总部就在华山之上。这4大道士流派的路数不尽相同，真一门擅长阵法禁制，关云宗擅长符箓卜算，而草一派却是能操纵僵尸、指人战斗。因此，张川一直以为欧阳正英属于草一派道士。欧阳正英有些道：“哈哈，我们清虚观一向低调，而且档案都是受到保护的，这点连黎部长都不知道。”黎路遥点了点头：“我一直以为你是草一派，藏得很深啊。”哈哈，抱歉。欧阳正英尴尬地笑了笑，随后剑指一掐，在两人身前打开了一道传送法阵，说道：“奉老天师之命，接引2位上山，咱们走吧。”听到这话，张川有些奇怪地问道：“刚刚那人也说是奉天师之命来接我们的？”欧阳正英皱了皱眉，说道：“他骗你们的，天师就算是派魔物来，也不会派他。所以这人什么毛病？”张川问道。“哎，别管他了，这人表面上是在清虚观修行，实际上就是一头被关押在这里的怪物。”欧阳正英摇了摇头，仿佛是不愿提起这个话题，招呼着张川进入传送阵。由于老天师只见张川和黎路遥，那5名刺客只能留在山腰等待。不过华山之巅也应该是龙域最安全的地方了。一阵眩晕感过后，张川和黎路遥便出现在另一方云台之上。从云台下方的云海位置来看，此处的海拔相比刚才的观景台又高出了数千米，真可谓是云巅之上。云台之前则是条自下而上的陡峭台阶，通向一座古朴的建筑群，好似是流淌下的瀑布。比去阁，仰望上去，一名身穿军装的高大男子正从台阶走下，正是龙域第8军统帅张四海。见张四海走来，欧阳正英微微拱手道：“张师兄，2位客人已经带到，我还有事，就先行告退了，有劳师弟了。”张四海点了点头。师兄。听到这个称呼，张川和黎路遥皆是一愣。张四海竟然是清虚观的弟子，他的职业途径不是墨侠吗？好家伙，欧阳正英是第8军统帅的师弟，这是多么粗壮的一条大腿啊！正当2人诧异之时，张四海已经走到了近前。上风！回过神的张川赶忙进了个军礼。老天师等待许久了，我们先进去吧。登至山巅后，映入眼帘的是青砖红瓦、中正四方的建筑群。大院内每块地砖之上都镌刻着卦象，好似每走出一步都在推演世间万象。只可惜张四海的脚步极快，令张川无法细细领悟。穿过前庭与中院，3人来到了清虚观的深处。这是一个别致典雅的小院，仙鹤漫步其中，紫气浩渺如烟。一名老者正负手立于小院内的方亭之下。老者一袭紫色道袍，身材高大，鹤发童颜。张四海将张川与黎路遥领到庭前，朝老者拱手说道：“老天师，人已经带到了。”说罢，他朝张川使了个眼色。张川立刻会意，忙拱手拜道：“龙玉张川拜见老天师。”一旁的黎路遥也不敢怠慢，跟随行礼。老天师双眼深邃如浩瀚星辰，对张川点头微笑道：“基础属性已经超过到了1000点，果然少年英杰。”老天师此话一出，张四海和黎路遥皆是猛地一愣，满脸的不可置信。他们早就知道张川的属性超标，但没想到会超标到这个地步。50级，基础属性1000点以上，这到底是怎么加上去的？老天师果然慧眼如炬。张川微微一笑，恭敬道：“他表面淡然，但心中已经掀起了惊涛骇浪。在这个世界，个人属性是受到神域意志保护的，人类之间无法通过洞察术来相互观测。当然，有些特殊技能也能做到这点，但通常来说，人类在被观测时都会有所感应，例如背脊发寒、精神震荡等等。如果是强大的观测技能，甚至会接收到神域意志的提示。可老天师在观测自己时，自己却没有任何的感觉。不过还好，老天师并没有将张川完全看穿，他的基础属性已经达到1600多点了。由此可见，系统不在老天师的观测范围内。正想到这，老天师又开口了：“张川小友，张统帅已经和你说了这次见面的目的，那我就开门见山了。”老天师请讲。听到这话，张川立刻坐直了身子，他就喜欢这种聊天方式，不墨迹，有事说事。老天师点了点头，问道：“小友，你认为这个世界是虚幻的，还是真实的？”“真实的。”张川肯定道。新纪元后，世界的真实性就是个老生常谈的话题，张川也有着自己的一番理解。老天生追问道：“为何如此肯定？你不觉得这就像是一场梦吗？”张川答道：“是不是梦，那要等醒了才知道。”很漂亮的回答。老天师微笑点头，随后神情一肃，又问道：“如果我告诉你这真是一场梦，你是想继续做下去，还是终结它，回归现实？”张川眉头一皱，按道这问题并不简单，维持还是终结，明显就是阵营的选择。按正常角度来说，如果是梦的话，那当然有必要终结，回归世界的本来面貌。但还是那个问题，如果这世界不是梦，那所谓的终结岂不就是毁灭？想到这，张川拱手道：“老天师，晚辈的回答可能会有些冒犯，但说无妨。”老天师点了点头。张川回道：“这个世界是不是梦，您说了不算，所以我只会过好当下，不会为这个问题苦恼。”听到这话，张四海猛地一愣，赶忙解释道：“老天师，张川的意思是万事没有如果，您别……不，我要的就是这个态度。”老天师抬手打断道：“张川小友心性坚韧，处事决然，这点比你要强很多。”说到这，他又望向了张川，微笑道：“你做出的决定可能会影响到人类存亡，所以我必须试探一下你。好在你给出了令我满意的回答，且态度决然。”果然是试探，
张川暗自庆幸自己没有故作高明，做出中二的选择，否则怕是解锁不了下阶段剧情了。想到这，他对老天师问道：“那我们可以进入正题了吧？”老天师微微点头，说道：“你心里也应该清楚自己卷入了什么样的事件中吧？”“魔神之间的博弈。”张川点头道：“清楚他们是怎么样的存在吗？”“他们是异教神中最强的12位，位格与八圣灵相当。”张川按照龙玉给的资料答道。老天师点了点头，异教神只是比较强大的魔物，能被称为圣灵和魔神的都是全能力量的源泉。到重点了，张川双目一亮，问道：“全能力量到底是什么？”“字面意思。”老天师说道：“掌控世界法则的权力是不可破解、不可匹敌的力量，是执掌大道的权柄。那不就是神的力量吗？人类也可以掌握这种力量。”张川望向了一旁的张四海，有些不解。自己是穿越者，掌握神力也很合理。可是为什么猩红教团与张四海都掌握了全能？老天师点了点头，用我们道家话来说，这叫做受禄，即受仙神法禄，可差遣天兵鬼力，其实就是拜天地鬼神，代行权柄之力而已。说到这，老天师顿了顿，神情肃然道：“但你的情况与旁人不同，你的全能来自于自身。”“自身？”张川微微了一愣。老天师点头道：“对，你就是玄帝的化身。”听到这话，张川整个人愣住了。这不对吧？如果自己就是玄帝，那玄帝与自己的交流的事情要怎么解释？自己和自己聊天吗？想到这，张川又看了看张四海和黎路遥的表情，这两人脸上竟无半分惊讶神色，好像是早就知道了一样。晚辈不解，张川望向了老天师，问道：“如果我就是玄帝化身，那为什么还能和玄帝交流？又为什么要稳固血脉之力？难道自己的血还会有排异反应吗？”老天师笑了笑，解释道：“因为你现在还是肉体凡胎，属于灵肉分离的状态，随着实力的成长，终会成为与八圣灵比肩的存在。”不等张川消化这些信息，老天师又话锋一转，说道：“当然，在此之前，你必须要了解自己的全能概念。”全能概念，张川双目一亮，这东西他可是做过研究的。全能不仅仅是纯粹的力量，其中还包含概念。例如，死神的全能概念为赎罪与轮回，猩红女士的全能概念为无底线的欲望放纵，腐朽慈父的全能是在腐烂的轮回中永生。除了魔神，八圣灵的力量也各有象征。全能就是形形色色概念构成了世界的全貌，这倒是符合老天师的说法，是天地运转的法则，光明与黑暗共存，缺一不可。怪不得我无法掌控那片混沌星域，原来是因为不了解自己的全能概念。想到这，张川对老天师问道：“老天师，我的全能，或者说玄帝的全能，象征的是什么？”“万象无定。”老天师一字一顿道。就在他说出这句话时，一道雷霆同时炸响，四周的云海剧烈翻滚起来，好似海上风暴。原本蔚蓝的天空也迅速变得暗沉下来，好似有什么东西遮挡住了阳光。看来我是泄露了天机，引起某位神明的不悦了。见风云色变，老天师摇头苦笑。听到这话，张四海腾然起身，说道：“天师，需不需要唤出神机物协助你？”老天师抬头望天，沉思了片刻后说道：“没关系，他们只是敲打我一下，你先率众人离开华山之巅吧。”10分钟后，华山中段，30余人立于观景台上，昂首仰望华山之巅。此刻空中已是银蛇闪烁，天雷滚滚，阵阵刺眼电芒于华山之巅绽放，连山林都被映照成了负片。而在雷光炸响的同时，莫大的威能也如涟一般扩散，令整座华山都陷入了轻微震荡之中。轰轰轰！震天撼地的雷声中，张川仰望着那风暴中心的身影，心中早已掀起了惊涛骇浪。这特么就是传说中渡劫吗？老天师仅仅是将全能概念透露给了自己，竟遭来了八圣灵的惩戒。这天雷滚滚的，足足劈了有10分钟了。这还只是敲打一下，那老天师还真抗得住敲打呀。想到这，张川对身边的张四海问道：“上峰，老天师到底是什么人？这太夸张了吧？”张四海一边担忧地仰望山巅，一边说道：“他是龙域的战力天花板，五转职业者。”五转？张川倒吸了口凉气。五转只是一个理论等阶，在公开的资料中还没有出现过一例五转职业者，导致很多人都怀疑起了五转的真实性。今天张川倒是看见活人了，这正应了那句话：没见过的不代表不存在。张川又对张四海问道：“达到五转的人是不是已经可以称作半神了？”张四海摇了摇头，只能说是离神更近吧。张川喃喃道：“那也应该是人类至强了吧？有这种实力的职业者坐镇，为什么龙域还会被评价为大而不强？”张四海转过身来说道：“论常规战力，龙域的并不弱，只是我们没有去供奉任何魔神，无法与那些拥有全能力量的职业者抗衡。”张川眉头一皱：“供奉魔神？”张四海点了点头：“对，比如你之前遇到的猩红教团，他们就是受到了猩红女士的庇佑。当今世界几乎每一个强国都在供奉魔神。比去哥。”张川回头望向了雷声滚滚的天空，奇怪道：“八圣灵不管他们的吗？那要去问他们了。”张四海耸了耸肩，说道：“总之，龙域从不相信任何一尊魔神，哪怕他并非是完全邪恶的。供奉他们虽能获得强大的力量，但迟早会付出代价。倒也是，这东西听上去比核武器还恐怖。”张川点了点头：“大汉就是因放纵工会供奉魔神，导致整个国家都被绑架了。”正想到这，张四海突然说道：“对了，大汉的献祭案你应该了解一些吧？”张川双目一亮，点头道：“了解。”张四海道：“这个献祭案是猩红教团操纵的，我们很早就掌握证据了。而据最新的情报，他们的献祭进度已经趋近完成。虽然不清楚具体什么意思，但应该不会是什么好事。为避免殃及龙域，我想派人过去调查此事。”
张川问道：“你想让我去？”“对。”张四海点了点头。“你有和猩红女士打交道的经验，而且蒲院长的女儿也牵扯此事，我们想要她协助调查，让你出马的话会好办一点。只是这个任务比较危险，你考虑一下。”“不用考虑了，我去。”张川斩钉截铁道。见张川毫不迟疑地答应了下来，张四海反而是面露担忧，说道：“事关国家安全，希望你不是意气用事。”张川摇了摇头：“我想调查这件事，并不是因为和朴智贤有关，只是觉得魔神已经离我很近了，不能再被动下去。”张四海点点头，的确没有比你更合适的人选。此时天边依旧雷声滚滚，30名身着道袍的弟子皆是仰望山巅，眼中神色不一，有的满脸担忧，有的微露惧色。从气息上判断，这些人的等级大多都在60级以上，其中更有80级以上的强者。这要放在龙域的各大公会中，都算是独当一面的中上层职业者了。面对这些人，张川也不敢贸然用洞察术窥探，这是一种不太礼貌的行为，若是被人感知到，多少是有些尴尬。于是他对张四海问道：“上峰，这些人都是道士职业吗？”“也不全是道门弟子。”张四海低声说道。清虚关更像是一所收容龙域天骄的学府，这些人大多都拥有 S 级以上天赋，是龙域秘密培养的职业者。听到这话，张川微微一愣，也就是说，那个战五渣学长欧阳正英也拥有 S 级或以上天赋？这人还真看不出来啊。想到这，他突然感觉到一阵炙热的目光，抬头望去，只见那30剑魔冯依林正立在自己的飞剑上，充满敌意地望着自己，就好似欠了他不少钱似的，莫名其妙。张川眉头一皱，对张四海问道：“上峰，那个冯依林是怎么回事？他对我好像有很深的成见。”听罢，张四海瞟了冯依林一眼，解释道：“这人和你一样是战略级天骄，龙域原本想将其当作下一代支柱培养，但此人生性乖戾且残暴，便被老天师关在华山修炼。欧阳正英也说他是个怪物，难道就因为性格不好？”张川问道。张四海摇了摇头，他的天赋为30剑魔，与某个异教神有直接联系，经常陷入失控的状态，若放任不管，很可能会对社会造成危害。张川微微一愣，那等于是在华山坐牢，他在这里待多久了？张四海抬头想了想，说道：“是啊，已经15年了，我都觉得这个人挺可惜的。”张川默默点了点头，觉得也能理解，要是自己被当作怪物关上15年，心态可能早就爆炸了。两人正聊着，天边的雷声却是戛然而止，云开见日，整座华山在阵战中恢复了平静。下一秒，一道洪钟般的声音自山巅传来：“雷劫已过，众弟子各司其职，请张川小友再入清虚关内庭。”清虚关内庭，老天师盘坐于三清塑像之前，微闭双眼。圣灵的敲打持续了半个小时，此时的他虽气息平稳，但似乎也伤了元气，精神有些萎靡。见到张川进入内庭后，老天师才微微睁眼，脸上笑容依旧慈祥。张川心知对方是因自己而遭到敲打，便赶忙上前躬身行礼，说道：“晚辈惭愧，让老天师受苦了，不过是为后辈铺路而已。”老天师苦笑道：“关于全能，我不能再透露太多，后续需要你自己去明悟。要再来次雷劫，我这把老骨头怕是遭不住了。”晚辈明白。张川点了点头。老天师虽透露了4字天机，而对于有准备的张川来说，已经是足够了。当孤勇者披风变为无定黑岩时，他就开始翻阅了量资料，想理解无定一词的含义。在黎路遥的帮助下，他在一本古籍中找到了无定的释义。无定即是界定的反义词，可比作一切事物的初始状态，也就是万物归一，既是混沌一片，又蕴含万法。举个例子比喻，就好像是生鸡蛋中的蛋黄与蛋清，看似是只是一滩粘稠的液体，但却能孵化出生命。这就是从无定到界定的转化。由此联想到玄帝之前所说的话，黑暗中并非没有火焰，黑暗是虚无，而火焰就是虚无中不断变化推演的规则，两者放在一起，就是万物归一，万象无定的状态。老天师宣布闭关休养后，张川也没有多做逗留，第2日便和黎路遥下山了。回到联合学府后，张川当即开始为前往大汉做准备。他之所以会如此积极，可不仅仅是献祭案威胁到了龙域的国家安全。在离开华山之后，久违的系统提示再次响起：叮，激活主线任务。主线任务：阻止猩红女士降临。任务介绍：孕育邪恶的温床已经成型，人类正在通过献祭召唤魔神降临现世，你必须破坏最终的仪式，阻止猩红女士的降临。系统不愧是系统，完成守村任务后的短短几个月，就让张川走上了人生巅峰。当别人还在为攻略预案而苦恼时，他已经要直面这个世界的诡异隐秘了。屁股决定脑子，张川也在为潜入大汉的事情暗暗发愁。张四海已经以第8军的名义将大汉献祭案交给了张川全盘负责，说是要锻炼一下他。这还是他第一次独立谋划一场行动，如此经历哪怕是在前世都没有过。前世的他只是个端着冲锋枪突突的大头兵，真刀真枪的作战倒是拿手，可要牵头规划整个行动策略，算是黄花闺女上花轿，头一遭了。现在的他就面临2个问题：一是怎么进入大汉，2是进入大汉后如何隐藏身份。由于战斗系职业者的单兵能力，3转以上的职业者跨境都需要严格的审批，类似张川这种举世闻名的人就更加难办了。打破杀戮值记录，10环通关大试炼，这样的人不跟龙域顺天府扯上关系，说出来谁也不信，比去哥。而现在又是在献祭案发生的敏感时期，张川进入大汉后必定会受到官方的24小时监视。官方监视倒也还好，只是办事困难了一点，他就怕猩红教团的人直接下黑手，这种事情他们完全做得出来。因此张川必须要带足保镖入汉，别献祭案没查清楚，还让人把自己给献祭掉了。可带的人越多，目标就越大，实属是两难境地。
好在张川的身边还有神通广大的黎参谋长。正当张川为如何进入大汉发愁时，黎路遥就带着自己的行动方案上门汇报了。上峰，你最近生活很颓丧啊。一进门，黎路遥便皱着眉头说道。偌大的别墅因有专人打扫，倒是一尘不染，但主人张川的形象却是与之完全不搭。蓬乱的头发，稀碎的胡渣，肿胀的眼袋，衣服也是皱皱巴巴的，似乎有很长时间没换了。个人看上去就像是露宿在秘境入口接活的打更大神，完全不修边幅。从华山下来后，张川就一直沉迷冥想，在老天师的点拨后，他已经领悟了全能的含义。自己猜的不错，冥想状态中的那片混沌星域就象征着无定。经过半个月的冥想，他已经能对那股混乱的潮汐力进行微调了，其全能熟练度也增长到了 10%， 并觉醒了第二个全能技能。全能技能万象解析，你的目光能够解析事物，解析深度随技能熟练度提升。目前这个技能还很鸡肋，只能解析一些简单的事物，比如黎路遥所穿的黑丝就是由魔物材料冰蚕丝蛹所制，触感不仅丝滑，极富韧性，还拥有一定的抗寒能力，即便是在12月的天气也能大方的展露美腿。当然，这只是用眼睛看出来的。随着全能熟练度的提升，张川能解析的信息还会越来越多，越来越深，直到成为无所不知的神。虽然现在只能解析丝袜，但也是连续半个月不眠不休的成果。此时被人说颓丧，他自然是不乐意。不仅不颓丧，反而很上进。你没看到我的眼中多了点什么吗？多了什么？黎路遥皱眉。智慧的光芒。张川说道。噗！黎路遥不禁捂嘴一笑，将手提电脑放在了私人吧台前，又随手取出了一瓶藏酒撬开，对张川招呼道：不扯了，跟你说说潜入大汉的方案。黎路遥在防卫厅跟踪献祭案时，龙玉就有派遣过专人前往大汉收集献祭案的线索。在此期间，他一直担任联络员，对这个国家也有着一定的了解。大汉的关口虽然难以进入，但偷渡走私却极其猖獗，其原因是大汉境内存在着大量高收益的秘境，其中产出了魔物材料，足以养活3个阴府。高收益通常伴随着高风险，生活水平优渥的大汉人又普遍惜命，他们宁愿倒卖材料，也不愿自己冒险去刷，这就让许多高等级秘境处于了闲置状态，资源没有得到彻底的开发。于是各大工会便将目光投向了南海等国的打更者，他们可是生不为死的廉价劳动力，为了一件蓝品套装就舍得把命给搭进去。因此每年都有大量的打更者从海路被引渡到大汉，逐渐形成了一条成熟的灰色产业链。大汉青瓦阁对此也是睁一只眼闭一只眼。军师，一定要偷渡过去吗？海上风险比较大吧？听完黎路遥的方案，张川苦笑问道。偷渡货轮不仅环境恶劣，还随时面临海上魔物的袭击。张川和林剑双学习过空战，但没学过海战啊。狗头军师黎路遥耸了耸肩，说道。大汉境内有灯塔国的基地，他们对领空安全极其敏感，想从空中潜入不被发现的几率太低了，而且弄不好会引发严重的后果。走陆路的话，就必须穿过大汉北方的山脉，那里盘踞的魔物实力也不差，一旦发生激烈战斗，很可能会引起边防的警觉。综上所述，海路反而是最安全的。这条航线蛇头们已经跑了10多年，很成熟，而且在海上，我们还可以派遣职业者假扮渔船护航。听罢，张川也觉得无从反驳，点了点头问道：那乔装问题解决了吗？大试炼后，张川就已经成为了大汉的全民公敌，罪名是在大试炼中偷袭了大汉的种子选手，与侵犯了大汉的非物质文化遗产，无职散人。只要顶着这张帅气的脸，就算是成功潜入了大汉，也会被第一时间认出来。听到张川的询问，黎路遥一边喝着酒，一边笑着说道：这好办，你整个容不就可以了吗？张川猛地夺过黎路遥手中的酒瓶，闹呢？为了个任务，我脸都不要了，而且我这张脸已经没整容的空间了，只能毁容。开个玩笑。黎路遥扑哧一笑，说道：在职业者面前，普通的乔装手段肯定是行不通的，只能使用类似障眼法的幻术。你的学长欧阳正英正好有这个能力。欧阳正英？张川双目一亮，他还有这才艺？那小子才艺多着呢。黎路遥点了点头，说道：我给你展示一下。说罢，他便从怀中拿出了一张符纸，贴在了自己的额头上。仙法假象。随着符纸被激活，黎路遥的面容竟发生扭曲，缓缓变成一副陌生的女子面孔。不等张川开口，他便解释道：这东西叫做假相符，功能不需要我再多说了吧。这是欧阳正英制作出来的道具， S 级以下的观测类技能根本无法识破。妙啊！张川惊叹道，这看上去像是草一派的技能。黎路遥点了点头。华山之行后，欧阳正英的档案也对我解密了，他是的天赋是道门合一，能够学习所有道士流派的技能，既能学习名门正派的三清符传，又能学习江湖术士的旁门左道。这假相符就属于草一派的技能。羡慕，怪不得龙玉会将欧阳正英保护起来，掌握他一人就等于掌握了天下道门。张川暗自赞叹，对黎路遥问道：所以欧阳正英也会参加这次行动？黎路遥点了点头，是的，但他不会和你走同一条路，我已经做好了其他的安排。经过黎路遥的解释，张川才知道，在自己潜入大汉的同时，联合学府也安排了一场与大汉的交流学习。这支交流团将由板崎良带队，其中学生皆是来自学府，各个国籍的都有，其他国籍的学生只是个障眼法，那些龙域学生才是黎路遥精挑细选出来的，他们无一例外都有着龙域兵部或顺天府的背景。而交流团的随行老师也有不少是刚刚入职联合学府，拥有3转以上的实力，其成分也不用多做解释，他们将会在大汉接应张川。至此，这次行动的人情世故已经被安排妥当，留给张川发挥的可能就只有打打杀杀了。汇报完所有方案后，黎路遥合上了电脑，望向张川的眼中泛出了几许担忧之色，说道：
这次行动恐怕会非常凶险，在不和大汉撕破脸皮的前提下，龙玉给到你的支援会很有限。你去了那边一定要多留些心眼。张川点了点头，我这人最富余的就是心眼。大汉之行的舞台、配角、道具都已经准备好了，能不能演好这部剧，还是要看张川这个主角的发挥。黎路遥作为非战斗人员，自然不会他随进入大汉，他的工作将以联络为主，为张川在大后方调配资源。这次任务只是调查，也没要求你和谁拼命，我还指望弟弟你以后能高升顺天府，提拔我呢。黎路遥伸手捋了捋张川的衣领，告诫道。这个小动作不禁让张川心中一暖，说道：放心吧老姐，我自有分寸。黎路遥点了点头，我还有事，先走了，赶紧去把胡子刮了，男孩子要干干净净才好看。黎路遥离开别墅没多久，张川又收了一条催款短信：上峰，东西收到了吧？麻烦付一下尾款。信息虽然是匿名，但一看就知道是杨三友发来的。此人不愧为炼器宗师，先前委托其打造的装备，在昨天就被艾希瓦亚送过来了。紫品5星套装，告死者；紫品5星匕首，魔术师的手术刀；成品3星长枪，谢奇。3件装备，保质保量，如期交货。论外观，这3件装备都偏朴素，承袭了杨三友的一贯风格；而论属性和词条效果，却是足以惊艳市面上所有的极品装备。套装，告死者5件套，品质紫色5星，等级50，属性精神加150，面罩，体质加150，胸甲，力量加150，护腕，敏捷加150，靴子，全属性加50，腿甲。词条1，你的目标每10秒减少1点体质，为0时停止，你将获得目标失去的体质，当目标属性为0或死亡时缓慢失去。词条2，你的魔力上限增加 50%， 并不断从敌对目标身上吸取魔力。词条3，你对毒素拥有 50% 抵抗，对70级以下毒素免疫。告死者套装是一套纯黑色的修长铠甲，后领处以黑色羽毛装饰，穿上后全身上下都透着股不祥气息，加上酷似乌鸦会嘴的面罩，更让张川像是个反派角色。不过张川对装备的外观从不在意，只要属性和词条强大，哪怕是穿紧身衣都行。这套装备的词条效果一般，但属性值却已拉满，整套装备下来共计增加了800点属性。通常情况下，只有70级以上的套装才能达到这个属性，而杨三友却硬生生将其压到了50级可用，属性还不打折扣，从这点足以看出此人的技艺有多么卓绝。而后面的一把匕首则是与套装正好相反，属性拉胯，但词条效果极其恐怖。装备魔术师的手术刀匕首，品质紫色5星，等级50级，属性敏捷加60。词条1，造成的创伤在10分钟内不可愈合。词条2，可将已造成的创伤进行部位转移，10分钟内对同一目标生效一次。词条3，重复命中同一伤口5次必定秒杀。伤口不可治愈很好理解，创伤部位转移就有点意思了。当命中敌人腿部、手臂等非要害部位时，就可以用此能力将创伤转移至更加致命的要害部位，例如脖子、心脏等等。不愧是魔术师的手术刀，有意思。这个能力与第3词条效果配合后则更加致命，重复命中同一伤口5次必定秒杀目标，这可是因果律一般的能力，丝毫不讲道理。与创伤转移的词条配合，更是降低了触发因果秒杀的难度。在张川之前的战斗中，匕首的使用率都很低，相比千算万算的精准打击，他还是喜欢大开大合的砍杀。而有了这把匕首之后，他瞬间觉得刺客也不是不能玩。不过当下他手中的最强武器还是那杆成品长枪。装备血旗长枪，品质橙色3星，等级无限制，属性力量加200，体质加200。词条1，攻击战绩范围增加 300%。词条2，攻击战绩附带猩红毒素。词条3，攻击战绩无视霸体。词条4，已失效。杨三友果然没有吹嘘，他真的能打造成品的无级别装备，这价值已经可以算无价之宝了。虽说无级别装备是顶级富二代的标配，但那都是蓝色、紫色的装备，1级就能使用的橙色装备，简直不要太夸张。有这样的属性，完全可以一路单刷秘境升到40级以上。而单刷的好处，张川心里自然是清楚。S 级评分3倍经验，奖励加成，累积下来的优势足以将其他人甩出一条高速公路。这把长枪可以当做传家宝了，哪怕我儿子是个弱智，他也能凭装备优势跑在别人前面。想到这，张川有些悟了，原来阶级固化就是这么来的。除了无级别和爆炸的属性之外，长枪血旗的词条效果也实用，增加攻击范围，无视霸体，这正适合张川大开大合的战斗方式。猩红毒素更是不用多说，3转之下，没有任何人能抵抗这种从细胞开始腐蚀分解的毒素。而让张川好奇的是，第4个词条效果原本是什么？在锻造装备之前，杨三友曾告知张川，他要将猩红蛇尾中的魔神祝福提取出来。这第4个词条显示为已失效，那原本的效果就肯定与猩红女士的全能力量有关，只不过在提取时遭到了破坏。这老六不仅能锻造无级别装备，还能提取全能力量，绝对是曾站在龙域巅峰的人物。到底是为什么要藏身在市井中？杨三友的档案到现在还是绝密，黎路遥申请查阅都遭到了拒绝。为此，张川也询问过张四海，得到的答复只有4个字：不用管他。由此可见，这人也在干一件大事，保密等级与自己相当。想到这，张川也收起了好奇心。如果杨三友的事情与魔神相关，那迟早会有和自己交汇的一天。当下最重要的还是收拾自己，动身前往大汉。南海12月的初冬是热带地区最舒适的季节，
不冷不热，海风清爽。只着一件单衣的张川正站在甲板上，遥望着壮丽的海天一线，还未从之前的震惊中缓过神来。现在想想也觉得好夸张。张川喃喃道：“人的想象力虽是无限的，但还是基于自身的认知上。在张川的认知里，偷渡船都是渔船伪造，几十上百号人拥挤在狭小的船舱内，吃喝拉撒都在一起，上厕所只能就地解决，闷热、熏臭、肮脏，这是张川印象中的偷渡。来之前，他连尿不湿都买好了。前世作为野战兵，张川是有经验的，这东西在长时间的潜伏任务中极其好用，或许在拥挤的船舱中也能用来应急。可当张川看到偷渡所用的船只时，他才知道自己年轻了。这艘偷渡船竟是由一艘豪华客轮伪装，而游轮上那些穿着休闲服装的乘客，也是南海各国的职业者假扮的。他们正三三两两聚在一起攀谈，一边喝着客轮上提供的酒水，一边吹着略带咸味的海风，好不神清气爽。这艘客轮是从暹罗湾出发，将绕过龙域12段禁航区，沿南海各国海岸一路北上，直至大汉三星工会的货运港口，总航程约7000海里。按客轮的16节航速算，张川要在这艘客轮上待足18天。感谢偷渡产业的成熟化。想到这，张川不禁发自内心感叹，要真是在自己想象中的偷渡船中待这么久，肯定会得上一身的航海病。但在这内是豪华、干净整洁的客轮上，张川觉得自己能躺1个月，沐浴阳光，吹着海风，悠哉悠哉地飘到大汉，好似度假一般。不过张川也没有完全放松下来，这艘客轮上的客人可都是刀尖舔血的职业者，敢漂洋过海去高等级秘境用命打金的人，有几个会是遵纪守法的良善之辈？好在张川也不是善茬，穿越到现在，他手上也积累了8条人命，其中有下到20级的打金者，也有上到90级4转大能。若非大试炼有保护机制，这个数字还会更多。这艘游轮上的职业者等级大多都在50级左右，只有少部分人达到了3转以上的水平，但想要和现在的张川掰手腕还差了一点意思。一身极品紫装，外加橙色武器，那可不是闹着玩的。唯一能制约他的，也只有不会游泳这一条了。早知道有这一造，当初就进海军陆战队了，当什么山猫啊？正当张川喃喃自语时，身后突然传来了一道声音：“萨瓦迪卡，黎飞宇，我们船长想见你。”黎飞宇是张川的新身份，为安南国职业者。是的，有什么事？张川微微一愣，转身望去，只见一个约17、18岁的俏丽少女正站在身后，双手合十，显得极其善意。可在她的身后还跟着2名身形魁梧的大汉。少女唇红齿白，容貌明艳，张川只是多看了几眼，他身后的一名大汉便开口喝道：“你聋了？不是说了吗？船长要见你。”闻言，张川眉头一皱：“我是问船长找我有什么事？”那大汉双目一瞪：“让你去你就去。”少女见状，赶忙用暹罗语训斥大汉了一句，随后对张川说道：“抱歉，具体有什么事，你和船长交流吧，请跟我来。”少女双手合十后，随后转身离去，而他身后的大汉却依旧不依不饶地盯着张川，低声说道：“给我老实点，别耍花样。”耍花样？锤你们3个，我都不需要秀操作。张川心中腹诽，从3人的气息上来看，体质都不会超过200，一枪捅过去，普通攻击的伤害都能溢出。少女的行为虽然礼貌，但语气也是不容置疑，直接让自己跟着他走，根本没有留商量的余地。而从那大汉的态度上来看，船长找自己肯定也不是什么好事。思考片刻后，张川还是跟上了女孩，毕竟自己的任务地点在大汉，他可不想半途发生变故，导致任务失败，还是先看看情况再说吧。跟随3人下到船舱后，张川就被送入了一间弥漫着浓烈酒气的房间内。该房间足有50-60平米，在客轮上空出这么大的空间，属实是有些奢侈了。房内的装饰极尽奢华，到处镶金戴银，中间正摆着一张圆形大床，一个50-60岁的肥胖男人坐在其上，正与3个妖艳女郎忘情嬉戏着。女孩将张川领进门后，立刻皱眉对着肥胖男人说了几句暹罗语。张川下意识听了听，大致意思是：爸，人带到了，在航行时能不能安分点，不要这样喝酒。肥胖男人陪笑似的点了点头，立刻推开身上的女郎，示意他们出去。打了几个酒嗝后，才从床上坐了起来，望向张川说道：“这位朋友，你不是安南人吧？为什么要隐藏身份？”肥胖男人的龙语带着浓烈的后鼻音，听上去十分别扭。打金者隐藏身份不是很正常吗？有什么话就直接说吧。张川笑了笑，说道。船长直接用龙语询问，那肯定是看破了自己的身份，这时候任何的辩解都是无意义的。隐藏身份是很正常，但隐藏是实力就不太正常了。船长摇了摇头，对自己女儿使了个眼色。女孩点了点头，从衣服口袋中掏出了一颗药丸，对张川说道：“这是从你房间内找出的晕船药，这7天你都没有服用，是不晕船吗？”听到这话，张川微微一愣。这艘客轮上的酒水、食物皆是免费供应，但却含有一种特制的毒素，类似降头，而每日派发1粒的晕船药，便是这种毒素的解药。这是船长控制这帮职业者的手段。如果他们在船上不听话或者想惹事的话，就不会得到当日的解药，一整晚都将承受万亿夫谷之苦。在客轮上的第3个夜晚，张川就听到了隐隐嚎叫，那便是某个被扣下了晕船药的倒霉蛋发出的。而张川不吃晕船药，是因为他根本不需要解毒，这毒素60级不到，他可以完全免疫。因此，他把每天派发的晕船药揣在了兜里。今天换了一套衣服，结果就露出破绽了。你们搜了我的房间？张川皱眉问道。这都是为了安全。船长得意地笑了笑，说道：“免疫60级的毒素，可不是一般人能做到的。如果不是一般人，又为什么漂洋过海去做奴隶呢？朋友，你上我这条船到底是有什么企图？”面对对方的询问，张川也没有紧张。
对方还道自己一声朋友，多少也在克制，而且距离克伦3、4海里外还有不少朴素的渔船随行呢。想到这，张川笑了笑，说道：“我上船的目的就是安全到达大汉。”船长眉毛一挑，问道：“所以那些渔船也是来保证安全的？这条航道我跑了10年，就没有见过这么多渔船。好家伙，被发现了，不愧是蛇头，还真谨慎啊。”张川心中惊叹，但还是装糊涂道：“船长，你应该知道洋流是会变化的，也许这里的鱼群变多了呢。你说的鱼不会是我吧？”船长表情一顿，被横肉挤成缝隙的双眼中绽放出了寒芒。听到这话，张川才算心里松了口气。感情这船长以为自己是来打击走私偷渡的，这误会可大了。自己只是一个想安全到达大汉的打金者呀。想到这，他笑了笑说道：“船长，只要别主动咬钩，就什么事都不会有。我只是想安全到达大汉，那样最好。”听到张川的话，船长也舒展了眉头，说道：“我是个生意人，只负责将人送到大汉，少一个人我就少一份钱。我也希望你们能平安上岸。”张川点了点头，这是我们共同的目标。说到这，他的眼神突然凌厉了起来：“别翻我的房间了，我这个人有很严重的洁癖。既然船长已经知道自己来历不凡，那也不用再装了。这帮蛇头都是欺善怕恶之辈，该给的威慑还是要给。自己还要在船上待10来天呢，可不想天天被人查房。你是什么东西，也敢在船上这么说话？”听到张川出言不逊，刚才的那个大汉又暴怒喝，同时也抽出了别在腰间的弯刀。“你在狗叫什么？”张川侧头回瞪了过去，手腕翻转，一把精巧的像是医用刀具的匕首当即出现在了手中。虽说退一步海阔天空，但这名大汉明显就是蹬鼻子上脸的人，要不给点颜色看看，张川这趟旅途绝对不会舒心。慢着！船长见冲突爆发，立刻出言制止。然而他还是慢了一步。当他开口的那一瞬，张川已经顺步来到了大汉身前，漫不经心的在其持刀的手腕上拉上了一刀。哐当！手掌与弯刀同时落地，大汉捂着断臂嘶吼了起来。在这之后，房外立刻传来骚动声，好似有不少水手朝这边赶了过来。关上门！船长听闻到声音，立刻对女儿使了个眼色。女孩当即会意，拦下了闻讯赶来的水手，并将房间门关上，随即冲到了大汉身旁，开始施展起治疗术来。听着手下的痛苦嘶嚎，船长脸色极其阴沉，但望向张川的眼中却多了一丝畏惧。半晌他才开口道：“比屈格，朋友，你的脾气的确很差。”张川无奈地摇了摇头，可惜总是有人不信邪。说罢，他又再次强调道：“船长，我要是冲你这条鱼来的，现在就可以收网，希望你不要自作多情，冲了龙王庙，冒犯了。”船长点了点头，对女儿说道：“阿曼，送离飞与朋友出去吧。”叫阿曼的女孩摇了摇头，说了几句暹罗语，似乎是在不愿意现在离开。她还想为那大汉将断臂接上，但那伤口却不断地渗出血液，似乎完全不受治疗技能的影响。船长叹了口气，故意用龙语说道：“不用管他了，他要为自己的冲动买单。”听罢，张川满意的点了点头，希望我们都能安全到达大汉。真是败兴。进到自己的房间后，张川长叹了口气。本以为这一趟旅途会像是度假般清闲，却不想还是被蛇头给盯上了。还好这蛇头有点眼力劲儿，要是愣头青的话，张川就只好把这艘船炸沉，然后等下一班了。这想想都很麻烦。不过这插曲虽未引发危机，却还是给行动留下了隐患。蛇头常年与大汉公会打交道，保不齐会提醒对方有强者入汉，这要是引发青瓦阁的警觉，那可就不好上岸了。想到这，张川立刻拿出了一颗纠缠宝石，朝其低声说道：“我的身份暴露了，但没有完全暴露。从现在开始，严密监听这艘客轮的信息。”发完信息后，张川便走出了房间。客轮的内饰虽然豪华，但每间舱室的面积都很小，一直待在房间里，感觉身体都舒展不开。可当张川回到甲板上后，才发现外面已经变天了。10多分钟前，海面还平静得像块透亮的蔚蓝宝石，而现在却是如同汹涌的墨汁。此时，在浪涛中前行的客轮也发生了轻微的摇晃，几个大胆的职业者正站在船头，张开双臂，兴奋嚎叫着，颇有点乘风破浪之感。虽然看上去很二，但我也想试试。张川望着那群年轻的职业者心道：要不是想维持一下强者人设，那站在船头嚎叫的就是自己了。而在这时，天空突然暗沉了下来，这速度就好似有谁将太阳关闭了一般。若非客轮塔楼有信号灯，张川都以为自己的视力出现了问题。怎么回事啊？张川猛地一愣，抬头望向了天空。而此时逗留在甲板上的职业者也紧张了起来。天气如此骤变，绝对有大问题。就在这时，张川感觉空中有东西落下，当即一个闪身躲避。然而下坠之物还不止一个，一时间整个甲板上都传来了啪啪啪的撞击声。张川也顾不得细看，直接4连滑步加闪现离开了甲板。等到进入船舱后，他才回头朝外看去，不禁愣在了当场。这天上掉下来的东西，竟然是一条条蹦跶的活鱼，这是什么情况？张川张着嘴巴望向甲板，只见各色海产空中不断落下，不光有肥大的海鱼，还有海虾、章鱼、蚌类。一时间，整个甲板就好似破了缸的海鲜超市，见过与没见过的海产应有尽有。这是妈祖要给我们加餐了吗？见此情景，船上的职业者皆是面露喜色，都恨不得冲上甲板去赶海。而在此时，一个马来小伙却是破音喊了句话。由于语言不同，很多人都没有听懂他在说什么，但其脸上的惊恐神色还是令大家觉得不妙。见众人没听懂自己的话，马来小伙又用蹩脚的龙语喊道：“这不是什么妈祖加餐，我们遇到龙吸水了。”早在新纪元之前，龙语就完成了南洋各国的资源整合，直至现在，龙语都是东洲各国的第2官方语言，在某些国家使用率更是超过的母语。龙吸水！听懂马来小哥的话后，
众人皆是猛地一惊。有些人对大海虽不算了解，但也听说过一些极端天气的名称，而龙溪水就是一种极其罕见且破坏力极强的海上天气。我怎么这么倒霉？此时的张川也倒吸了口凉气，从船舱向外看去，远处正有一道从海面拔起直通天际的水龙卷。这种剧烈天气常见于热带和温带地区，在夏季、秋季都有可能发生。可现在已经是初冬时节，怎么还会遇到这种天气？别慌，这艘客轮的排水量足有4、5千吨，只要不靠近风暴，问题不大。一旁水手见职业者们都有些紧张，赶忙安慰道：海上客轮是一个封闭的空间，如果职业者们的负面情绪得不到安抚，那可能会引发不可控制的后果。风暴虽然危险，但这些敏感的职业者则更加危险。然而事情并不像水手说的那般简单。他的话音刚落，甲板上便传来了一声巨响，众人闻声望去，皆是惊出了一身冷汗。只见一个全身鳞片的人形怪物正从龟裂的甲板上缓缓起身，他的手中还撑着一柄满是清锈的三叉戟。不好，是魔物！好！还未等张川使用洞察，数观测，那魔物便已张开了血盆大口，一个巨蟒般的长蛇从中吐出，直朝船舱而来。砰！站在前排的张川下意识闪身避开，与那粗壮舌头擦身而过。可他身后的那位马来小哥却遭殃了，仅是一眨眼的功夫，马来小哥便如同麻布袋般被拉出船舱，滚到了魔物的脚边。糟了！职业者们见此均是惊恐万分，连连后退。而那魔物已经举起了手中三叉戟，朝脚边的马来小哥狠狠刺下。魔能潮汐！砰！就在马来小哥要被斩杀之时，张川出手了。只见他单掌一抬，瞬间便将小哥给隔空吸回了船舱。好！见攻击落空，那魔物仰头嘶吼口起来，等着一双满是怨毒之色的死鱼眼，狠狠看向了船舱内的张川。张川朝魔物凝视而去，其属性立刻展露在了眼前。魔物深海鲛人，等级55，资质黄金3星，职业怒战士，力量340，敏捷220，体质255，精神100，技能蛮力打击，长蛇绞杀亚龙皮肤，寒冰共鸣，看破大若雷，小若火，中扛风，大扛冰。天赋 B 冷血动物，属性不弱。看到魔物的信息后，张川眉头一皱，再次施展魔能潮汐，将沉重的船舱大门关上。这个等级的魔物虽然对他构成不了威胁，但若让其冲进船舱，难保不会造成大面积的破坏。张川的冷静令其他的职业者从惊慌中缓了过来，他们纷纷朝船舱内部退去。那马来小哥不忘给船舱大门施加上了结构强化，令其变得更加坚固。与此同时，船舱内的广播响起，只听船长用后鼻音极重的龙语说道：各位，我们遭到了魔物的袭击，船上的魔物数量正在不断增加，单凭我们的水手无力抵御，还请各位拿起武器，和我们共同处理魔物。一听这话，船舱内的职业者们都炸了锅，上船的魔物竟然还不止一头，怎么会有魔物袭击啊？糟了，这可是在大海上，跑都没地方跑啊！之前不是说这条航道很安全吗？现在还要我们去处理魔物？退钱！大部分的职业者都抱怨了起来。在海上遇到魔物可不比在陆地，陆地上打不过可以跑，在海上却是上天无门。如果遇到无法战胜的魔物，那客轮就只能沦为移动的棺材。砰砰砰！就在职业者纷纷抱怨之时，船上又响起了巨物落下的声音。正如船长所说，正有大量的魔物从天而降，落在了这艘客轮上。趁此骚乱之际，张川偷偷取出了纠缠宝石，向周边的渔船询问起情况来。我这边遇到了魔物袭击，你们那边情况怎么样？不一会儿，纠缠宝石上传来一道声音：回上风，我们也卷入了风暴中，但没有遭到魔物的袭击。我现在就派遣飞行小队去支援你。张川点了点头，好的，但是先不要靠近。目前看到的魔物还仅是55级的杂兵，对这些对4、50级的职业者来说的确危险，但张川完全有能力处理嘛，还没有必要让荣誉的职业者暴露在众人眼前。恰在这时，船长再次通过广播说道：朋友们，这可是赶海的好机会，海上魔物的战利品很丰厚，与其坐以待毙，不如趁这个机会赚上一笔。如果你们爆出了夜明珠，那也就不用去大汉打金了。对啊，夜明珠，深海鲛人有几率爆出夜明珠。听闻此话，船舱内的众人都停止了抱怨，反而是振奋了起来。船长说的夜明珠其实是深海蚌女的内丹，通常情况下极难获取，而深海鲛人却以蚌女为食，有一定概率将夜明珠吞噬于体内。夜明珠拥有避水控风的能力，黑市上起步价都在500万以上，等级高的甚至能卖到数千万。如果能爆出这东西，说不定都可以财务自由了。这些打金者本来就是去赚钱的，万一中途暴富，也就不用去大汉冒险了。拼了，反正我们也没地方跑。对啊，要是能打出夜明珠，我直接去大汉包一个女团。有钱能使鬼推磨，一想到价值连城的夜明珠，众人都是兴奋了起来，嗷嗷叫的发出了组队邀请。虽说独自战斗更有可能获得丰厚的奖励，但任何情况下，团队作战的风险都要比单打独斗要小。从率先发起组队这点能看出，这些打金者都是经验丰富之人。可在快速结成队伍后，这些打金者却是你看看我，我看看你，都在等别人第一个冲出去。船舱之外的情况不明，谁也不想做炮灰。见此，张川不禁摇了摇头，率先走到了舱门之前。先前的那个马来小伙当即跟上来问道：大哥，你一个人吗？要不要加入我们的队伍？张川摇了摇头，不用，5组队的话，我有属性加成。听到此话，一旁的职业者都投来了惊诧的目光。5组队加成的词条并不算少见，可不组队的话，有很多辅助增益是吃不到的，例如范围驱散、光环增益、治疗波等等。那点5组队的属性加成，哪里比得上这些技能带来的保障实在？他怕不会是想单刷夜明珠吧？真是贪心啊！
这样很容易死的。是啊，没有辅助加成要怎么打？我哥就是为了多拿点经验，一个人单刷秘境死掉的。对于张川的行为，众人皆是不太理解，有人甚至开口嘲讽了起来。毕竟大家都想要叶明珠，既然不是队友，那就只能是竞争对手了。可他们哪里知道，这个相貌平平的安男人，其实是杀穿整个大试炼的张三爷。砰！在众人质疑的目光下，张川换上了本该淘汰的侠客型套装，一脚踹开舱门，率先冲出上了甲板。蓝品套装，季安南侯有点东西啊！见张川一脚踹开舱门，有些职业者察觉不对了。对于40-50级的职业者来说，蓝品装备也不算罕见，即便天赋在 B 级以下，只要经过长时间积累，也能攒出那么1-2件来与绿装搭配使用。但是，一整套的蓝品装备可就稀罕了，哪怕是最便宜的蓝品套装，没个200万也下不来。若是套装词条超过3个，那更是普通职业者的毕业装了。只要不追求3转，蓝品套装就可以用上一辈子，养活一大家人。都有这装备了，还要去大汉冒险吗？或许别人是要追求3转呢。见张川落了这么一手，船舱内的职业者都安静了下来。他们可是清楚记得，那舱门是经过马来小哥强化的。张川竟然能一脚将其破坏，这力量可不是一般的高。就在这时，船长的声音再次透过广播传来：“小崽子们，你们还在磨蹭什么？都想死在海上吗？”船长语气已极其愤怒，他和水手们已经快支撑不住了。张川冲出甲板后才发现，战斗已经开始了。船上的水手们正和深海鲛人厮杀在一起，互不相让。如果不是他们挡在甲板上，估计深海鲛人已经攻入船舱了。不过张川却觉得有些不对，这些水手的实力都在40级左右，但看上去极其骁勇，竟能和一群55级的深海鲛人打了个五五开。嗡！正当张川纳闷之时，却感受到了一股能量加持。这一瞬间，自己的4项属性竟然上浮了 30%， 是范围辅助技能。张川握了握拳，惊叹道：“这辅助技能不仅范围大，还能作用在5组队的职业者身上，其技能品质恐怕是在 B 级以上。估计还不止属性增幅这么简单，这帮人能抵挡鲛人这么久，其他方面也肯定被加强了。这帮干偷渡的人还真有点本事。”想到这，张川朝这股能量的源头望去，那是克伦的掌舵室，正有一阵阵魔能涟漪从中荡出。见此，张川心中便有了计较，只要这个辅助技能能够持续下去，这些打金者就肯定能击退魔物，自己也不用展露全部实力了。唯一要做的就是保证这个辅助的安全。想到这，张川立刻以3段踏空步冲到了上层甲板，那里有3-4头深海鲛人正向上攀爬，试图对掌舵室中的辅助下手。蹭蹭，瞬身急闪，手术刀拖拽着寒芒在一头鲛人的脚踝掠过，锋利的刀刃轻易地破开了亚龙皮肤，将其筋腱割断。好！鲛人当即失足坠落在了船舱顶棚上，发出了愤怒的嘶吼。他立刻以3叉戟支撑身体站起，扭头寻找袭击者的身影。然而就在他扭头的一刹那，柔软的脖颈处却凭空出现了一道口子，冰冷的血液从中喷涌而出，洒满了瓷白的船舱顶棚。这武器太好用了！瞬杀魔物后，张川忍不住瞟了眼手上的匕首，眼中满是欣赏之意。刚才张川虽只出了一刀，却触发了2次攻击，第2次还是直接命中要害。这就是魔术师手术刀的第2词条：创伤转移。对任意一个部位破防后，便可像变戏法一般，将伤口转移到要害。这大大降低了匕首的使用难度，完全不用瞄着弱点攻击，仅需以最快的速度与伤害破防即可。击杀魔物，深海鲛人，越级秒杀，战斗评分 A， 奖励双倍经验10万点，获得材料：鲛人油、亚龙鳞片、棒女结晶。棒女结晶果然是以棒女为食的魔物，只可惜结晶不是内丹。张川暗道，结晶仅是常规材料，并非船长口中的夜明珠。其实这根本就是船长给大家灌的一碗鸡汤，资质在钻石级别的棒女才有可能结出真正的内丹，而这样的精怪棒女可不是普通的深海鲛人能捕杀的。不过张川却挺佩服这位船长，仅是一句话就让这些唯利是图的打金者团结了起来，这就叫深谙人心。击杀一头鲛人后，张川又朝第2个目标扑去，同样的攻击手段如法炮制，仅用了不到5秒的时间，攀爬掌舵室的鲛人便被一一击杀。而这一切也被掌舵室的父女俩看在了眼中。女孩阿曼隔着玻璃注视着张川，喃喃道：“这个人真不是一般的强，他的实力应该在70级以上，在他攻击古猜时我就看出来了，这人去大汉肯定有不可告人的目的。”船长一边跳大神般的摇晃着双手，一边说道：“我们不需要和上家汇报一下吗？他很有是冲着工会去的。”阿曼转身担心道：“我劝你别坑爸爸。”船长摇了摇头：“你仔细想想，到底什么样的龙域人入汉需要偷渡？”轰隆轰隆，空中的雷声还在持续，不断有深海鲛人从空中坠下，好似无穷无尽一般。好在船上的众职业者们也已加入了战斗，一时间魔法与战技横飞，场面极其混乱。张川仅是奔走在掌舵室周围，一把手术刀如变戏法般收割着攀爬而上的深海鲛人。就在他以为自己会再次刷满56级时，却听到了一声极为刺耳的嘶吼。这一刻，他只觉脑中空白一片，耳中全是尖锐的嗡鸣。好强烈的精神攻击！首领级魔物现身了！张川忍着眩晕朝声音传来处望去，当即倒吸了一口凉气。不知从什么时候起，远处的水龙卷已经增加至了4道，而在这4道通天的水柱之间，还隐隐浮现着一道庞大到难以理解的身躯。那身躯拥有着女性的特征，立于海水与天空之间，脖颈以上都隐没在云层中。对他来说，这大海都仅是深不过膝的池塘。妈祖！是妈祖！一个职业者哐当瘫倒在地，失心疯了般喊道：“妈祖！”张川眉头一皱，他从小生活在内陆，对海上的事情并不算了解，
但妈祖这词还是听说过的。这是龙域神话中的海神，是东周文化圈中海民共同信奉的神只。即便是在八圣灵主导信仰的新纪元，海民都没有放弃妈祖信仰。既然是神只，又怎么可能和魔物混在一起？张川正想着，就听一名职业者骂道：“你特么吓疯了！妈祖怎么可能是这种怪物？再说这种亵渎海神的话，我特么杀了你！”怪物，的确，那还真是一尊怪物。那立于海天之间的高大身躯虽是人形，但却散发着一股极其邪异的气息。刚刚的那一声嚎叫更是令人心悸，绝非是守护着千万海民的妈祖。这到底是什么东西？张川紧紧握着匕首，强忍下以洞察术窥探而去的欲望。那巨大生物站立海中，海水只是没入了他的膝盖，肩膀以上的部位还隐没在压顶的乌云之中。由此可推算，这巨物的高度足有1000米以上，这体积已经超过了之前见过的阿努比斯。什么东西才能有如此巨大的身躯？想到这，张川心中划过了2个字：魔神。正当思绪纷呈时，又是一阵凄厉的嚎叫传来。这次张川早有准备，在听到嚎叫的第一时间便开启了3位一体，瞬间将精神力提升了3倍。第二波的嚎叫比第一波更为强烈，船上的职业者们皆是受到了极其彻底的精神攻击，纷纷抱头哭嚎了起来。一些精神属性较低的战士更是当场僵直倒地，生死不明。而船上的深海鲛人却是丝毫不受影响，对毫无还手之力的职业者们大肆杀戮了起来。见此，张川也不再隐藏实力了，他纵身一跃，跳上了掌舵室的顶棚，紧跟着手臂上扬，将血气长枪召唤了出来。同时，身后的披风也化作了黑色火焰，侠客型套装被告死者替换，不祥气息随属性的暴涨而喷涌，使其看上去就像是一尊人间鬼神。好，在张川更换装备的一瞬，船上的所有鲛人皆是停下了动作，朝他仰望而来，一对对死鱼眼中顿时闪烁起恐惧的神色。笑！随着尖锐的蹄声响起，一头浑身闪耀的雷光，一盏足有6米的战鹰从空中俯冲而下，身携万钧雷霆，轰轰轰，道道雷霆劈下，精准命中了下层甲板上的所有鲛人。大若雷的属性让深海鲛人对雷电毫无抵抗能力，那天降雷霆就像是扫帚一样在甲板上横扫而过，只留下了一团团焦黑的鲛人躯体。在天赋进化后，战鹰召唤已经成为了 A 级召唤法术，更名为了雷霄召唤。除了名称上的变化，奥尔良的资质也晋升为了白金5星，并觉醒了天降雷霆与雷星2个技能，实力已远超同级别的首领级魔物。本来资质就高了一个段位，在属性相克之下，对付深海鲛人更是不在话下。只见他以极快的速度盘旋于客轮周围，不断朝船上的鲛人轰下雷霆，使得整艘客轮上都弥漫起狂躁的电弧，风暴元素的躁动已经达到了临界点。得到想要的元素律动后，张川又一抬手喝道：“元素召唤，雷将！”轰轰轰！顿时，18颗球状闪电在空中炸裂，从中引现出了一个个身穿甲胄、手持长柄巨锤的战士，好似是神兵天将。雷将是风暴精灵的进化版，不仅能召唤雷电，还拥有极强的近战能力，高攻高防，单个实力不亚于50级的怒战士。在元素律动的加持下，更可硬刚60级的3转职业者。杀！随着张川的一声令下，雷将纷纷抄起巨锤朝深海鲛人冲去，一时间，整艘客轮都笼罩在了雷光之中。击杀魔物，深海鲛人，越级秒杀，战斗评分 A。击杀魔物，深海鲛人，越级秒杀，战斗评分 A。系统的提示不断在耳畔响起。仅仅是靠着召唤物战斗，张川就收割到了足以升级的经验值，材料更是多到数不过来。只要他在首艘船上，就不会有魔物能靠近掌舵室。不过他并未因此而松懈，空中仍不断有深海鲛人落下，好似无穷无尽一般。此时的船甲板上已经堆满了深海鲛人的尸体，再这么积累下去，哪怕是万吨巨轮也要被压沉。想到这，张川把心一横，纵身跃至了战鹰之上。他打算飞上云层，看看到底是什么东西在作祟。至于这艘客轮，就暂且交给雷将们吧，实在不行也只能放弃了。掌舵室内，阿曼刚刚从昏迷中醒转了过来，刚刚的那一声嚎叫令他陷入了可怕的梦境。还好他的精神属性不低，没有受到严重打击。此时的掌舵室内也已是一片安静，包括古猜在内的所有水手都已陷入了昏迷，只有自己的父亲还有一丝神智，但从他痛苦的表情来看，精神状态也糟糕到了极点。爸爸，你还好吗？阿曼猛地扑倒了船长面前，开始施展起治疗术。船长见自己女儿醒转过来，长舒了口气，忙说道：“别管我，快往北方转舵，进入龙域的领海。”进入龙域领海？阿曼猛地一愣，我们可是偷渡船啊，被龙域逮捕总好过死在海上吧？船长长叹口气，艰难说道：“我们遇到龙女了。”龙女？阿曼猛地一愣，呆滞地朝窗外看去，那就是龙女吗？阿曼从小就和水手们生活在一起，听过不少诡异的海上故事，什么幻化为蚌女勾引船员的海妖，伪装成小岛漂浮的巨型海龟，一口可吞噬巨轮的星鲲等等。而在这其中，最为可怕的还要数龙女。传闻这是一种史诗级魔物，位格与某些异教神相当。她的身体呈人类女性的特征，庞大到不可想象，而颈部以上却是龙蛇形态。对，脖子上长的不是脑袋，而是一条龙。小时候单是听叔叔们描述这龙女的外貌，阿曼就被吓出了场大病。此时听到船长的话后，更是瑟瑟发抖了起来。船长用尽最后的力气猛推了一把阿曼，说道：“别发愣，快去转舵，去龙域。”乌云翻滚，好似烧开的墨汁。张川持枪立于雷霄之上，如一支闪耀着雷光的箭矢朝空中黑云射去。上峰已经查明了入侵魔物，这是活跃在东大洋上的史诗级魔物龙女。我们已经将这一情况汇报给了海军，还好只是史诗级魔物。听着纠缠宝石上传来的汇报，张川长舒了口气。
虽然史诗级魔物也能造成毁灭性破坏，但总比魔神降临要好很多。而且自己还有应对史诗级魔物的经验，因此并未觉得有多么可怕。他对纠缠宝石说道：“重新评估一下这次任务的风险，看还有没有继续的可能。”沉默了片刻，纠缠宝石再次传来了声音：“上峰，经过我们的评估，任务还可以继续。我们可以让偷渡船转舵进入龙域，周边海军已经前往目标点支援，同时我们已申请岸基火力支援，只要龙女进入射程范围，就可以进行打击。但是什么？”张川问道。“海军方面希望您能对龙女进行一番调查，这头魔物最近十分活跃，兵部需要关于它的更多信息。”海军就是鸡贼，竟然还要讲条件，这就是龙域的人情世故。张川微微一愣，考虑片刻后说道：“我试试看吧，你们先用航电系统通知偷渡船掉头。”说罢，张川便驾驭雷骁急行爬升。说实话，他也很想瞅一眼这龙女长啥模样。10余秒钟后，雷骁扎破云层，张川瞬间被眼睛的景象惊呆了。原以为冲破乌云后便可能看到蔚蓝的天空，谁知道悬在头顶的竟是一片汪洋大海。倒悬错觉，张川猛地一哆嗦。前世当兵时，他就听说过这种错觉。这种错觉一般在海上或夜间飞行的时容易发生，主要症状就是飞行员无法分辨自己的飞行姿态，明明是在颠倒天海的倒悬飞行，却觉得自己的姿态是正向的，极其容易引发飞行事故。张川见此，立刻调整飞行姿态，再次冲进了云层之中。可当他从云层总冲出之后，看到的依旧是一片汪洋大海。见鬼了，到底那面才是大海？此时的张川有些紧张了，他竟真的陷入了分不清海天的错觉之中。就在惊慌之际，他突然看到了一缕光线闪耀，定眼望去，那竟是偷渡船的信号灯。这一刻，张川好像明白了，下方的大海才是真实的。那么云层之上的海洋又是什么？想到这，张川的心中也涌起了强烈的好奇感。这脑洞大开的奇幻之景，还真不曾想过。想罢，他又驾驭雷骁冲入云层，第二次来到了倒悬之海的上方。与下方大海一样，倒悬之海也是波涛汹涌，其中不断有深海鲛人从中跃出，像是炮弹般扎入云层，朝真正的大海上落去。原来袭击偷渡船的魔物都是从这倒悬之海而来。而更让张川感到震惊的，还是在那倒悬之海中游弋翻腾的巨大生物。那东西形似龙蛇，体型巨大，并生有犄角，全身上下无一块鳞片，滑溜的像是泥鳅盘，四瓣开的大口呈180度张开，仿若是异星种族，丑陋至极。凑近观看，才发现这丑陋龙蛇的尾部竟是与那巨人的脖颈相连，身体是人类女性，脖子以上是龙蛇，合着这就是龙女了。你们魔物长身体都是依着性子胡来的吗？进化论是一个字都懒得遵守啊！张川心中一顿恶寒，赶忙驾驭雷骁朝上方逃去，搜集龙女的情报。开玩笑吧，这东西已经超出了自己理解范围了。就在张川准备开溜时，那丑陋的龙蛇竟上浮了出来，似乎已经发现了张川。好！凄厉的哭嚎声再次响起。这一瞬间，周边的气流立刻紊乱了起来，一展6米的雷骁就如同陷入了旋风中的落叶，行动变得不能自已。海军误我！陷入乱流之后，张川立刻感觉到了事情不对。这龙女的体积比之前的8岐大蛇还要庞大，实力肯定也不会弱到哪里去。而且当初摆平8岐大蛇的也不是自己啊！你大爷，终究是你大爷！以张川现在的实力，欺负普通魔物的确没什么压力，但要面对魏格与异蛟神相当的史诗级魔物，那是连上桌吃饭的资格都没有。不行，这活我干不了。想到这，张川不敢怠慢，立刻从雷骁身上脱离出去，同时开启了人皇血脉。在大试炼时，人皇血脉就新增了名为神行的被动技能，这能让张川在空中飞行并使用所有技能，空中机动能力要远远强于雷骁、奥尔良。迅捷步伐，砰！随着一记重踏，张川如炮弹般从蛛网般的乱流中挣脱而出，在空中稳住了身形。而雷骁却已经落入了倒悬之海中，被那张着4瓣巨口的龙蛇吞入了腹中。见此，张川连忙朝上方云层逃去。召唤物阵亡有着长时间的冷却惩罚，而血脉之力的开启又是有时间限制的。如果自己再不尽快回到客轮上，那可就危险了。就在此时，那龙蛇已经从海中探出了脑袋，一股剧烈的恶臭味扑面而来，就好似腐烂在6月沙滩上海鱼，令人作呕。火球术，魔能锁定！张川心底大喝一声，顿时密集的苍蓝色火球从各个方向凭空出现，朝着蛟龙头部轰击而去。轰轰轰轰轰！50%的耗能减免之下，让火球术几乎成为了普通攻击，瞬间便将海量的魔力尽数宣泄在了龙蛇头颅之上。而灼烧灵魂的能力更是令他巨大的身躯一阵抽搐，立刻缩回了倒悬之海中。趁此机会，张川立刻以接近音速的速度逃离。虽然自己的能给对方造成伤害，但他也没有膨胀到要猎杀史诗级魔物的地步。更何况自己的任务仅是收集信息，这倒悬之海之海的情报还不够劲爆吗？难道还要去问问龙女的今年贵庚？可就在他朝云层奔逃之时，身后的腥风又是席卷而来。大姐，我错了，我就是过来看你一眼。张川心中一惊，他在空中飞行的速度已经接近了音速，可与那龙蛇的距离却在不断缩减，如果继续呈直线跑下去，几秒钟后就会被追上。想到这，张川立刻使了个空中急刹，锐角折返，巨大的过载力施加在身，视线中都出现红色小点。要换做普通人的飞行员的体质，但是这一次转弯就能将自己的内脏压碎。轰！就在锐角折返后的1秒，张川便感觉到身旁腥风阵阵，定眼一看，自己竟是与巨大的蛟龙擦肩而过。若是刚刚在晚上个1秒，此时就已被吞入了腹中。
好险！船大掉头难，这龙蛇的速度虽然快，但灵活度似乎完全比不上自己。张川长舒一口气，立刻如鹰隼般冲天起，再一次朝着云层冲去。谁知刚刚临近云层之时，那股恶臭却再次袭来。张川心中一惊，再次锐角转弯，躲过了龙蛇的扑咬。不给点颜色看看，你是不打算放我走了？那就给你留刀疤纪念一下。漂浮于龙蛇身旁，张川好似蝼蚁般渺小，但屡次被追击扑咬，却让他起了杀心。虽然自己的任务仅是收集龙女的情报，但也要能活着将情报带回去啊！想到这，张川目光一凛，开启了阴魂降临。轰！法相显现，全属性增幅 60%， 加上血脉之力的 200% 增幅。张川已经不想去计算自己的属性累计到多少了。总之，打得过要打，打不过也得给他拉出一道疤。轰轰轰轰！又是一连串密集的火球轰出，蛟龙的头颅上再次绽放起了阵阵苍蓝火焰。吼！愤怒的嘶嚎声响起，龙蛇那巨大的身躯在空中剧烈扭动了起来，它显然是被激怒了。比去哥。而此时的张川也是异常兴奋，自己对战的可是一头史诗级魔物。回想在大试炼时，自己还被8岐大蛇镇压的站不起来，而现在却能和更加强大的龙女嬉戏。借助着各种位移与增速技能，张川不断在空中做着锐角击动，拖拽出了一道道黑色的残影，那是黑岩的威严，构成了飘忽不定的行动轨迹。身躯庞大的龙蛇无论怎么扭转身躯，都无法咬住这轨迹，只能任凭苍蓝火焰在身上不断绽放。由于拥有死神之力的加持，苍蓝火球的杀伤力并不在于爆炸与高温，而是对灵魂的灼烧。面对这种攻击，即便是史诗级魔物也无法无视。再加上张川的属性经过重重加成，伤害已经接近了4转职业者。在其猛烈的轰炸之下，那龙蛇终于支撑不住了，猛地扎入了倒悬之海中躲避攻击。然而红了，眼张川却不想就此放过他。龙蛇只是龙女的脑袋加脖子，他的身体还暴露在2重海面之间呢。今天不给他留个深深的吻痕下来，都不好意思自称亡命之徒张三爷。想到这，张川当即以最快的速度朝巨人飞驰而去。而在此时，一道清冷女子声音却在耳畔响起：人类，到此为止吧，你我修行皆不易，没必要拼个2败俱伤。谁？张川猛地一愣，顿住身形喝道：我是龙女。这怪胎声音还挺好听。张川一愣，望向了远处仅露出肩膀的巨大身躯，说道：你刚才追我的时候不是很嚣张吗？那就当是我冒犯了。神秘女子淡淡说道：我只是出海游玩一趟，不想伤及元气，你也不想就此陨落吧？出海游玩？张川冷哼一声，派遣虾兵蟹将袭击人类也是游玩的一部分。龙女说道：不满蝼蚁扰我兴致罢了，但没想到会遇到死神的勇士，是我看走眼了。死神的勇士？张川微微一愣，恍然大悟，想必是刚才的苍蓝火焰让这史诗级魔物知道了自己的背景，还是魔神的面子大啊。此时血脉之力的持续时间已经过半，要真的以命相搏，张川还真没把握能全身而退。既然对方先认了怂，那也就没必要拼命了。心中虽是暗自庆幸，但张川还是装出了副漠然神色。还挺识时务的，但是我死伤的手下怎么办？他们可都是阿努比斯大人的忠实信徒啊。龙女沉默了片刻，说道：这样吧，一份薄礼奉上，当作赔罪，你看可好？薄礼？张川双目一亮。就在此时，倒悬之海中泛起了一阵皎洁波光，下一秒便有一颗光球从海中飞出，来到了张川面前。这时那神秘女子说道：这是90级棒女所化的皓月精华，我们不打不相识，就当是交个朋友吧。嘿，这竹杠还真让我敲中了。张川心中暗喜，眉头也舒展了许多。夜明珠分为上中下品，所谓下品大多都是70级以上的棒女结晶，还算不上真正的内丹，吞服后只能获得水下呼吸的主动技能，在市场上最多卖出300-400万的价格。只有80级的棒女所化的内丹才能算是真正的夜明珠，吞服后会获得水下呼吸被动以及拥有控制水流的能力。再往上至90级就不是棒女内丹了，而是叫皓月精华，仅需随身携带就可拥有中品夜明珠的所有能力，同时还有吸收月光精华，有着助容养颜的功效，属于是有市无价的至宝。当时仅存有一颗，正镶嵌在绅士国女王的桂冠上。张川伸手握住了凌空漂浮的皓月精华，系统的提示当即在耳畔响起：获得 S 级稀有材料皓月精华，道具等级100。说明1，携带后可水下呼吸，控制风浪。说明2，携带后可吸收月光精华，助容养颜。说明3，可作为祭品进入传说级秘境银月城。竟然可以开启传说级秘境，张川心中一惊。在这个世界上，有不少秘境都需要门票才能进入，哪怕是20多级的巨魔巢穴，也需要哥布林百夫长的心脏作为祭品才能打开，而这还算是极其简单的。有些高等级秘境的祭品本身就是稀有材料，例如巨龙埋骨之地，就需要腐败龙心作为祭品。这类门票可不是想要就能拿得到的。无背景的职业者，只有加入实力强大的工会，才有可能踏足这类高等级秘境，而那些传说级的秘境，就更不是中层职业者能够想象的了。这类秘境一旦打开，将会引来全世界强者的关注，得此至宝，说不激动是不可能的。但张川还是强按耐住情绪，淡淡说道：好吧，我就领你这份情了，不过作为朋友，我得提醒你一句。说到这，张川顿了顿，前方就是龙域的领海，你遛弯的时候最好是搞清楚方向。掌舵室内，阿曼正死死握住轮舵，满眼都是惊惧神色。此时的客轮上依旧是雷鸣阵阵，电弧肆虐。只见一具具身着甲胄的巨人在甲板船舱之上来回奔袭，以手中巨锤不断轰杀着从空中落下的深海鲛人。阿曼不知道这些雷电巨人从何而来，只知道如果不是他们，
这艘客轮早已无人生还。此时，大部分的水手都已经陷入了昏迷状态，只有他一人掌控轮舵。这是个复杂的驾驶系统，单凭一个掌舵手是无法驾驭吃水量上千吨的客轮。此时，整艘客轮都如同孤叶一般，在惊涛骇浪中上下起伏，随时都会有侧翻的危险。四面佛保佑！四面佛保佑！阿曼银牙紧咬，嘴唇发颤，脸上的沾满了汗水和泪水。面对这不可抗的力量，他能做的就死死握住轮舵，尽量让客轮朝龙域领海飘去。就在刚刚，客轮收到了龙域的航电广播：东南区1号客船，请注意，这里是龙域海军，我舰奉命前来拦截入侵魔物，本着人道主义精神，将对你船实施救援，请尽快进入龙域领海，朝我舰靠拢。听到这段航电广播后，阿曼是激动的热泪盈眶，就连意识模糊的船长也是双手合十，嘴里不停地念叨着四面佛显灵了。作为从事海上偷渡的蛇头，平常最讨厌的就是龙域海军。龙域以12段线牢牢控制了大片海域，导致所有偷渡船都要向东绕一个大圈才能到达大汉。有时候为了节省燃油，他们也会悄悄潜入南海，但一路上都是提心吊胆的。听到龙域海军的航电广播，那就像是听到了催命咒一般恐怖。可这次听到，却是感觉令人激动万分。此时，阿曼的脑海里就只有一个意念：死死控住轮舵，就是飘也要飘到龙域领海。至于后方的史诗级魔物，他是连回头看一眼的勇气都没有。就在此时，颠簸的客轮突然平缓了下来，昏暗的掌舵室也逐渐明亮。阿曼抬头望去，只见空中的乌云竟正在退去，前方的海面也不再是波涛汹涌，而在远方的海平地平线上，正有5艘军舰缓缓显露，大量的无人机已先一步来到，将整艘客轮团团围住。我们进入龙域了，龙女没有跟过来吗？阿曼睁大了双眼，浑身止不住颤抖起来。此时的他竟生生出了一股感慨：龙域领海，神明进行，哪怕是海上飓风至此，都要减速慢行。就在他愣神的时候，后方船甲板上又传来了巨响，好似有什么东西从天上砸了下来。还有魔物！阿曼猛地一怔，但却没有过分恐惧。从那些手持巨锤的雷电巨人出现起，就没有一头深海鲛人能靠近掌舵室。现在龙域海军来了，就算还有魔物上船，也很快会被解决，得救了。不过，我会被判多少年呢？当数百架荷枪实弹的无人机将笼罩客轮之后，阿曼终于长出了口气，瘫倒在了轮舵之下。真他娘的是个人才！让你去搜集情报，你跟我说你把龙女逼退了。偷渡船的甲板上，满脸络腮胡的龙域舰长邓泽军遥望着风平浪静的大海，不可置信地感叹道：那可不，我是谁啊？张川耸了耸肩，打了个哈欠道：同志，不是我不信你，你的英雄师哥掐头去尾的，我也看不到你怎么逼退他的呀。舰长邓泽军叹了口气，说道：能不能给我看看完整版的影像？不能啊，同志。张川摇了摇头，这涉及到我们第8军的机密，你要看的话，得向顺天府申请。邓军撇了撇嘴，嘟囔道：第8军就是鸡贼，海军也不差呀。刚刚是谁跟我谈条件呢？张川翻了翻白眼，前世当兵时他就和海军看不对眼，原因无他，就是嫉妒。那时候国家大力发展海上大力发展海上防卫能力，给到海军的经费是最多的，各种先进的武器装备是1年换1代，就好似换手机一样频繁。而到陆军这边呢，说多了都是泪。当然，张川不透露完整影像，也不是因为自己和海军看不对眼，自己能逼退龙女，归根结底还是卖了魔神的面子。而关于魔神的调查工作是掌握在第8军手中的绝密任务，哪怕是在龙域3军之内，也不能随意公开。因此，张川将自己的英雄时刻做了一番剪辑，仅留下了与龙女对战的片段。反正海军要的只是情报，而自己提供的影像可是近距离拍摄的高清画质，换作是一般人的话，可不一定能把这影像活着带回来。舰长邓泽军见拿张川没有办法，也没有继续追问，说道：罢了，你提供的情报已经很有价值了，算是帮我们南海舰队一个大忙。接下来要我们怎么配合？这艘偷渡船怎么处理？张川说道：放行就好，这样我的任务还可以继续进行。这个没问题。邓泽军点了点头，又问道：但这有点违反常理，大汉那边肯定会怀疑吧？按道理，我是要逮捕这帮偷渡客的。什么偷渡客？张川眉头一皱，他们都是去大汉旅游的，在海上遭遇了魔物袭击，然后被龙域海军救下了。邓泽军微微一愣，说道：你这是要让我当一回傻子？半小时后，龙域海军离开了水晶晶号客轮，在走之前，他们还留下大量的补给品，并对一些伤者进行了治疗。这一切都令阿曼无法理解，龙域海军竟然就这么放行了一艘偷渡船，连最基本的盘问和检查都没有，这实在太反常了。不用惊讶。望着远去的龙域舰艇，船长查猜对女儿说道：他们需要我们将那个叫黎飞宇的男人以偷渡客的身份送到大汉。龙域要对大汉下手了吗？阿曼问道。不用管，我们做我们的生意，当做什么都不知道就行。船长摇了摇头，准备好降头，我要让船上的人忘记龙域海军的事情，以免他们惹来麻烦。这次魔物的袭击虽然对船体造成了一定的创伤，但也没有伤及根本，水晶晶号仍旧能以14航速前行。要说最大的损伤，还是26名职业者的死亡，按15万一个人头算，船长这波就损失了390万。不过这都是身外之物，要没有那个叫黎飞宇的安南职业者，恐怕这水晶晶号客轮已经是船毁人亡了。因此在接下来的旅程中，黎飞宇就成为了这艘偷渡出船的座上宾。为了能够服侍好他，船长查猜甚至将自己的房间和侍女让了出来，但却遭到对方的严词拒绝。这倒不是因为黎飞宇先生有多么的正直，而是查猜船长的这帮侍女并不全都是女人。往后的航路一帆风顺，再无波澜。
在度过一段神仙生活般的海上假期后，张川如期到达了大汉的港口。这是个夜黑风高的夜晚，客轮上的灯光全部关闭，海面上也是伸手不见五指。张川只能看到远方频繁闪烁的信号灯，那是三星港口的灯塔。三星港口由三星工会控股，大汉海关虽有名义上的管理权，但一切关口的检查工作都是由三星工会的职工来做，因此这里是东洲最大的走私港口。药剂、材料、装备乃至人口，任何国家的任何东西都可由此流入大汉，再从这里中转至任何地方，所创造的非法税收完全能养活一个南洋小国。只不过这份收入全部落入了三星工会的口袋，至于大汉官方机构只能挣一点点封口费了。随着客轮缓缓靠岸，张川看到了一些正在装卸的货物，有关在铁笼里的狐女、猫女等亚人种魔兽，有一摞摞散发着邪异气息的魔物材料，甚至还有一整副保存完好的巨龙骨架。那巨龙骨架的体积完全不逊于自己在大试炼中斩杀的腐败龙尸。三星果然东洲数一数二的工会。看到这些，张川不禁深吸了口气。单从这些可怕的货物中就能看出三星工会的非法勾当做得有多么大了。而更让张川紧张的还是港口上的武装人员。虽然没有用洞察术观测，但仅是从气息上就可以看出，这些人的等级绝大多数都在80级以上，有的人甚至是4转实力，情况不太妙。张川眉头一皱，感觉事情不太妙。港口的防卫力量远远超出了情报中的描述，不会是行动被人看破了吧？张川不动声色地观察着这伙武装人员，想要在他们之中找到负责接应自己的内线。在入港时，所有偷渡客都要接受强制性的属性检测。虽然系统给的属性无法被甄别出来，但就算是排除掉那些属性，张川的实力也很超标了，这必定会引起怀疑。对此，黎路遥也准备了解决方案。他在这些负责检测的工会成员里安插了一位内线。张川在之前就看过这位内线的长相，那是一个相貌甜美的小姐姐，于5年前被第8军策反，成为了龙玉在三星公司中的调查员。然而，张川在这伙人中并没有发现这个女孩，这很显然，计划出问题了。此时，检测已经开始，所有偷渡者都排成了长队，等待三星工会的人叫号上前检测。张川站在队伍的最后，眉头紧锁，思考着对策。就在这时，身后一个声音传来：“需要帮助吗？”阿曼。张川微微一愣，回头看去，只见阿曼和船长查才正站在后方，两人皆是意味深长地看着自己。张川沉默了片刻，走上前对父女俩说道：“查才船长，我不能参与属性检测。”船长查才微微点头：“我明白你的意思，我可以帮你。你有什么办法吗？”张川问道。查才点了点头：“黎飞宇在魔物袭击时已经死了。”听到这话，张川微微一愣，问道：“那我是谁？”查才与阿曼对视一眼，笑道：“你是我船上的水手。”就在这时，一个三星工会成员高声喊道：“0127号，黎飞宇。”抱歉，这个人死了。查才将张川挡在了身后，双手合十，以汉语对工会成员说道：“黎飞宇在魔物袭击中丧生了。”听到查才这话，所有偷渡的职业者都为之一愣。他们当然知道船长在说谎。黎飞宇这个人虽相貌平平，但其在迎战深海鲛人时的英勇表现，可是让不少人记住了他。这人今天上午还在甲板上晒太阳呢。查才船长竟然说他死了，那不是睁眼说瞎话吗？不过，面对谎言，这些打金者都选择了沉默。今天的运船药还没发呢，这时候得罪船长可不是个明智之举。负责检测的三星工会成员也是眉头一皱，问道：“呀，不对啊，你发过来的死亡名单上没有这个人，是吗？难道是漏写了？”查才故作困惑地拿出了死亡名单查看，半晌才说道：“抱歉，是我少算了一位。”阿西，15万一个人头，这你也能少算？三星工会成员显然不傻，斜眼质疑道。查才船长叹了口气，装模作样的嘟囔道：“确实是漏了他，我总不可能给自己少算人头吧？27个人死于袭击，这一共就少了405万啊！船体还受损了，水手也死了不少，这趟生意可太亏了。”阿西，够了，那还不是你自己倒霉？工会成员不耐烦道。此时正在检测，也没工夫和查才核对，便继续往下叫号。当所有职业者完成入港检测后，查才也带着自己的水手们来到了一处灯红酒绿的街区。正如他所说，这趟生意让他损失了13名水手。海上偷渡就是这样，赚的虽多，但死字当头。面对大汉的花花世界，劫后余生的水手脸上全是兴奋之色，赶着有今朝没明天的断头买卖。安全靠岸后，自然是要报复新消费一番。此时，查才船长正和几个三星工会成员走在一起。后面的水手们则是勾肩搭背，3两成群，对着浓妆艳抹的站街女郎吹着口哨，眼中全是欲望之火。而在他们之中，却有一人显得心不在焉，正是已经死去的黎飞宇。该死，为什么还会有工会成员跟过来？要怎么脱身呢？情报已经发出去了，应该要有人来接应了吧？张川双手插兜，和古才坚并肩走着，眼睛不断瞟向周边人群，寻找着接应人员。开心点，不然就不像是水手了。我爸爸会想办法支开他们的。阿曼轻轻碰了碰张川，提醒道：“张川点了点头。这帮玉米棒子都不是省油的灯，可没那么好糊弄。在查才船长将他们灌醉之前，自己还得好好扮演偷渡船上的水手，尽可能的不要引起这帮人的怀疑。想到这，张川便学着水手的样子，朝一个街边女郎吹起了口哨。谁知那女郎竟是抛了个眉眼后，直直的朝张川走了过来。帅哥，你想玩吗？街区霓虹闪烁，缭乱的灯光令人无法在第一时间清晰事物。张川只是随便吹了个口哨，并没有注意那女郎的长相。等他回过身来的时候，才发现这口味好重啊！大姐，出门做生意，你至少刮个胡子吧。你不要过来啊！浓妆艳抹的女郎缓缓走来，张川则是一步步后退。黎大哥，
你怎么会喜欢这样的？一旁的阿曼看到那女郎后，也忍不住打了个寒战。我就是随口这么一吹，哪知道这人连最基本的职业素养都没有。哇去，这粉扑的都赶上阴府艺伎了。此时，天不怕地不怕的张三爷竟像是小男孩般瑟瑟发抖的往阿曼身后躲去，感觉朝自己走来了不是什么街边女郎，而是一头史诗级魔物。哈，在这里一个眼神就能成交一单生意，你这么瞎吹口哨又不成交，很尴尬的呀。交给我了。见张川这副模样，阿曼这小太妹似乎是有些幸灾乐祸，但还是朝那浓妆艳抹的女郎走去，准备帮张川挡下这一劫。谁知道他才刚刚上前一步，就呆立在了原地。张川眉头一皱，凝神望去，当即感觉不对。阿曼并非是立在了原地，而是保持着行走的姿态，但却被什么力量定在了原地。不仅仅是阿曼，街道上其他人的动作也慢了下来，就好似一段影像突然被放慢了速度。是职业者。张川猛地一愣，立刻屈身向前，但发现自己的动作也变得迟缓了起来。就在这时，那个浓妆艳抹、胡子拉碴的女郎却开口了：“没想到你这花和尚口哨吹得挺溜啊，平时没少来这种烟花之地吧？”这声音，听到女郎开口说话后，张川当即瞪大了双眼。这声音他可太熟悉了，这不是林剑霜、林学姐吗？许久未见，怎么还基因突变了呢？对了，是化形符，来接应自己的竟然是林剑霜，这缓时领域可不就是他的看家本领吗？正想到这，张川的动作突然恢复了正常速度，同时浓妆艳抹的林剑霜也走到了他的跟前，敬了个军礼，说道：“第8军林剑霜见过上风。”张川长舒一口气道：“哇，大姐，就算是用化形符的话，也不至于挑一副夜叉皮囊吧？”林剑霜白了张川一眼：“废话，我是来接应你的，又不是真来站街的，不弄丑一点，还要弄得貌若天仙吗？我是说，你大可以弄得普通一点，万一有喜欢这款的呢？”张川撇了撇嘴，贫嘴道：“不正经，我看这么重口味的，也就只有你了。”林剑霜眼睛一瞪，说道：“我的缓时领域持续不了多久，等会儿就把你的角色演好，然后跟我一起脱身，这样就不会引起怀疑。还要继续？我这一世英名。”张川苦笑道：“我都不怕，你怕什么？照照镜子吧，你现在这张脸也不会好看到哪去。”林剑霜没好气道，随后便回到原来的位置，解除缓时领域。当周边时速恢复正常后，便见阿曼照常走到了林剑霜面前，完全没有察觉到刚才两人已经对过话了。只见他眉毛一挑，以汉语对林剑霜说道：“这位姐姐，我朋友刚刚只是在练习吹口哨，不好意思，让你误会了。”“没误会，没误会。”不等阿曼继续说下去，张川便一个踏步向前，说道：“我的确是看中这位美女了。”随后不顾阿曼错愕的目光，以笨拙的汉语说道：“包宿多少钱？”林剑霜妖娆地伸出了5个手指，说道：“5000。5000？就你？你是来抢劫吧？”阿曼眉头一皱，问道。此话一出，林剑霜也愣住了，他显然是没有做足功课，连市场行情都不知道，属于张嘴就来了。见此，张川灵光一闪，解释道：“他说的应该是5000汉币，不是龙币。”林剑霜听罢也是赶忙点头：“是汉币。”可是说完这句话，林剑霜和张川又后悔了。在东周，流通最广的货币就是龙币，有哪个南洋水手会把汉币揣在身上呢？而阿曼这小太妹行走江湖多年，两人的乌龙自然瞒不过她的眼睛。她仅是迟疑片刻，便意味深长地笑了起来：“原来是这样，那你玩得开心吧？明早记得来找我们会合。”“好的，老板。”张川赶忙双手合十，眼中满是谢意，紧接着就搂起林剑霜朝路边漆黑的小巷走去。而这一切也被几名3星工会成员看在眼里。在看到林剑霜的长相后，他们都纷纷皱起了眉头，对茶才船长说道：“茶才，这真不愧是你的水手啊，口味和你一样重。”茶才瞟了眼两人消失的巷子，呵呵笑道：“跟我比，他还差得远呢。让喽啰们自己折腾吧，我们去玩更高级的。今天我做东。”小巷另一头，一男一女从中匆匆走出，又立刻钻进了一辆停放在路边的汽车里。“林剑霜同志，你这业务能力不行啊，刚差点就露馅了。”张川将安全带系好，有些调侃地说道：“抱歉了，上峰，第一次做街边女郎，没有了解行情。”林剑霜一把取下了额头上的化形符，容貌瞬间从-9分恢复至了9分，问道：“那个暹罗小太妹怎么会这么配合？迷妹加1而已，不用在意。”张川耸了耸肩，问道：“下一步是什么安排？”“2个选择，一是去找欧阳正英会合，但他们这几天都在大汉学府交流学习，无法自由行动；二是直接去找朴志贤院长，我们已经知道了他的住处，但猩红教团也知道周边必定会有安插的眼线。”林剑霜一边启动汽车，一边说道。张川沉思了片刻后说道：“那就去找朴志贤，不把他从猩红教团的监控下救出来，我们也无从下手。”“好的，上峰。”林剑霜点了点头，一脚踩下了油门。寒风从车窗外灌入，张川却觉得身体微微发热，全身血液都奔涌了起来。他已经踏在了大汉的土地上，这国度正一步步的沦为魔神降临的温床。自己的任务虽是调查县级案，但最终目的却是阻止猩红女士的降临，此行注定凶险。而在此期间，大汉乱不乱，三爷说了算。想到这，他拿出了纠缠宝石，对身后的各部门说道：“各单位注意，游龙入海，汉行动开始。”比去阁。此时张川还是顶着安南小哥黎飞宇的面孔，单眼皮，他鼻梁普通到扔在人群里会瞬间消失的那种，但其神色却完全变了个模样。一路向北，林剑霜与张川驱车从镇海城开到上州城，只用了1个昼夜，看似跨越了半个大汉，但路程和龙域2个省的距离差不了多少。根据情报显示，朴志贤就住在这个闹市区里，已经过上了逍遥自在的退休生活，每天出门就是买菜，和街坊邻居聊聊天，
看上去就像是个人畜无害的小老头。实际上，他现在正处于猩红教团的监视中，每天上门的送奶工、清洁工都是猩红教团的人。车上，林剑双将自己所知的情报都给到了张川。人畜无害，看来这家伙也挺能演的嘛。张川一手搭在车门外，一边用手指敲打着车门，一边观察着闹市的环境。这是个烟火气息极重的闹市，商贩的摊位都摆到了马路上，人来人往的十分喧闹，和龙玉的市井并没有什么太大区别。而朴智贤的住处就是街道尽头的一座3层小楼，喧闹的环境为眼线提供了极佳的隐藏环境。这里的每一个商贩，每一个路人都有可能是猩红教团的成员，有点棘手啊。虽然玉米师傅的家门就近在眼前，但我至少看到了不下20个3转职业者，如果直接过去，肯定会闹出大动静。林剑双点了点头，要是在这闹市区展开斗法，势必会引起官方注意，行动之初还是要尽量保密，别刚刚落地就遭到全国通缉了。张川问道：“你有什么好办法吗？”林剑双望了望朴智贤的住处，说道：“我的缓时领域能让你神不知鬼不觉的进去，但这必须要让领域覆盖住整个街区，这样的话只能坚持1秒钟。你有这么快吗？”开玩笑，我超快的好吗？张川瞟了眼200米外的3层小楼，说道：“展开领域吧，让你看看什么叫1秒真男人。”林剑双脸颊微红，什么时候还贫嘴？就算你有这么快，也要等到朴院长把门打开啊，不然怎么进去？张川自信一笑，将车门轻轻打开，对林剑双说道：“闪现穿墙呗，你来倒数吧。”林剑双恍然大悟，点了点头，低声道：“3位一体，2迅捷步伐，1收割鬼步。”嗡！随着林剑双的缓时领域展开，张川的敏捷属性也瞬间飙至了1800点以上，整个人完全化成一道漆黑的残影，如墨迹般在闹市中穿梭起来。这速度虽不至于突破音速，但别忘了，他还有各种瞬间位移技能，4连滑步、引流分身2段、无敌翻滚。随着各色位移技能使出，张川所画的那道墨迹就像是遇到了网络延迟一般，卡顿向前。林剑双还未看得真切，他便已经冲到了朴智贤的3层小楼面前。闪现，砰！随着金芒一闪，张川的身影瞬间消失。成了，真的是太快了！林剑双见此不禁倒吸了口凉气。就这速度，别说是在缓时领域里，即便是正常的时间速率，也没有多少人能反应得过来。这突进能力已经超越了许多4转刺客了。然而，就在林剑双以为即将潜入成功之时，异变却发生了。施展闪现的张川似乎是撞上了什么东西，竟被弹了出来，根本没有穿墙进入朴智贤的住处。闪现撞墙，林剑双没这一幕惊得捂住了嘴巴。闪现这个技能之所以能被评为 A 级，就是因为能无视障碍物突进，但要是把控不好距离，也是有可能突进失败的。可是这样的低级错误怎么可能会出现在张川身上？难道是太紧张了？不可能啊！惊诧过后，林剑双猛地想起了什么，难道是结界？张川撞上结界了！该死，怎么会有这么强的结界？想到这点后，林剑双只觉脑中一片嗡鸣。此刻缓时领域的持续时间已到，比去格。下一瞬，张川就要暴露在猩红教团的视野中。看来今天这一战是不打也得打了。啪！缓时领域崩塌，整个街区又恢复了正常速率。就在林剑双准备下车大战一场时，副驾驶上又突然出现了一道身影。此人正是闪现撞墙的张川。他在缓时领域崩塌的前1秒，使用时空间回溯回来了。此时街区仍然热闹非凡，人们交谈的交谈，做生意的做生意，完全没有发现任何异常。而张川却是脑中一片嗡鸣，头疼欲裂。刚刚他差点就进入了3层小楼的内部，但却在第一时间遭受到了一股强大魔能的排斥，竟是硬生生将自己推了出来。还好自己反应迅速，第一时间施展了技能，否则这一刻已经是躺在了闹市的街道上，只要猩红教团的人眼睛不瞎，都能立刻发现自己。好险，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张川揉着发胀的脑袋，懊恼问道。一旁的林剑双也是惊魂未定，你刚刚肯定是撞上结界了，那这结界还真是强。张川晃着脑袋看了眼时间，说道：“现在是晚上10点，我们等到凌晨时再试一次，如果不行的话，就考虑硬闯。”林剑双点了点头，这闹市内肯定潜伏了很多职业者，就算要硬闯，我们也需要增援。两人正这么说着，就见前方走来了一道佝偻的身影，这是一个卖泡菜的老妇人，看上去足有70、80岁了。然而张川却在她的身上闻到了熟悉的味道。卖点泡菜吧，小伙子。老妪的脸上全是褶皱，苍老的声音犹如钝刀磨铁。而在她的身上，除了有泡菜的辛辣味，还散发着一股异样的味道，这好似是某种植物的清香，但却夹杂着淡淡腥味。这是猩红奈恩根的味道。张川在大试炼时就闻到过。猩红教团果然还是被注意到了，这帮人的心眼还真多啊。张川苦笑地摇了摇头，转头望向了老妪的眼睛，说道：“滚！”在说出“滚”字的同时，蛊惑之眼发动。这是张川唯一的幻术系技能，经过天赋的升级，已经进化至了 A 级。对精神力低于自己的目标使用时，可唤醒其内心的欲念，并产生幻觉，且无法被进化类技能驱散。对精神力高于自己的目标，也有20%的几率绝对生效。持续时间20秒，冷却时间5分钟。技能发动的刹那，老妪满是褶皱，脸上泛起一阵紫光，那是从张川双眸中发出的。在这之后，老欧的面貌也发生了巨变。只见其脸上的皱纹迅速消退，就好似获得了大量胶原蛋白的补充，瞬间变得光洁平滑，俨然就是一副年轻女子的样貌。她的化形技能在幻术的影响下被破除了。好！一声凄厉的尖叫后，陷入狂乱的女子如厉鬼般朝张川伸出了双手，而张川却是猛地打开车门，将那女子撞飞了出去。
与此同时，林建双也是迅速挂挡，想要倒车离开。他虽没有第一时间发现这老妪的异样，但在张川说出那个滚字的时候，就意识到了不对。张川这人虽然算不上斯文，但对待长辈还是很懂礼节的。如果这老妪是个普通人，他绝对不会以这种态度对之。尖锐的喇叭声响彻闹市，街上的行人纷纷避让，一时间咒骂声、惊呼声此起彼伏。而在这时，张川看到汽车的后视镜中闪烁起了一道刺眼火光，当即心道不妙，立刻朝驾驶座上的林建双扑了过去。砰！车门被强行撞开，两人如炮弹般冲出了车外。而在下一秒，一道大焚化火球便从后方袭来，命中了车尾。轰！在一声巨大的爆炸声中，整辆汽车腾空而起，360度纵向翻腾向前。仅是这一瞬，就有10余名街边小贩被冲击波轰飞，离得近的行人更是当场化为了飞灰。而那已化作火球的汽车在落地后，仍旧顺着惯性翻滚，吞噬着一个又一个的无辜路人。这一刻，整个闹市区都被橙红色的火光照亮，火星四溅至各处，并迅速蔓延。无辜的人群跑的逃，局势完全陷入了混乱。见此情景，张川都有些愕然了。他虽然善于杀人，但也不滥杀。之所以考虑前行解救朴智贤，一方面是不想过早的搞出大新闻，另一方面也不想因斗法而伤及无辜民众。哪想到猩红教团这帮人竟完全不在意杀孽，毫无顾忌在闹市区使用大范围杀伤的大焚化火球，这妥妥的就是反人类的极端组织啊！正想到这，张川突然感觉到了耳膜一阵疼痛，这是割裂空间时发出的高频声波所导致的。身旁的林建双已经化作了一道残影，朝着那翻滚的汽车残骸冲了过去。自上次从峨眉山脉分别后，林建双便转职为了裂空战士，这是龙域所掌握的隐藏3转途径，职业特点如字面所示，即割裂空间，攻防兼备。他要干什么？张川眉头一皱，顺着林建双的方向望去，只见一对母女正蹲在道路中间，而在他们的前方就是翻腾而来的汽车残骸。就在残骸要吞噬那对母女时，林建双已经赶到了他们身前，只见其手中长枪一挑，便前方的空间连同汽车残骸整齐破开。可就在林建双武技后摇的一瞬，又是一道大焚化火球轰来，轰！巨大的爆炸声震耳欲聋。模糊的视线中，一道浑身燃烧着烈焰的身躯从升腾的火球中飞出，正是被火球命中的林建双。操！张川见此，当即是目眦欲裂，立刻一个闪现上前将飞至空中的林建双接住。他身上的烈焰立刻蔓延至了张川身上，两个人皆是沐浴在了火焰之中。张川身上有着魔能护盾的保护，但林建双却没有，他的身体已经大面积烧伤，甚至发出了焦糊味道。正当张川想要施展冰系魔法扑灭火焰时，却又觉得双肩一沉，好似有千钧之力压在了自己身上，脚下更是像灌了铅一般沉重。与此同时，一个高大的声音冲火光中冲出，手持一柄铜鼎般巨大的锤子朝自己凌空砸下。滚！张川猛地抬头，身上的魔能护盾瞬间爆胀而开，那操持巨锤的壮汉当即身形一顿，而后被磅礴的魔能掀飞了出去。下一秒，又有一道锁链从火光中横扫而来，那锁链上布满了排排倒钩，就好似条蜈蚣一般。踏空步，砰！随着地面龟裂破开，张川一跃纵至了数十米的高空。可不等他做出别的动作，便听嗖嗖几声，身旁又出现了3道身影。看他们身上的装备，似乎是刺客。来得好！陷入狂怒的张川正愁没人发现，不禁大喝出声。只见其单手虚握，瞬间锁定了凌空的3名刺客。魔能潮汐，技能激活，3名刺客瞬间遭到魔能拉扯，不由自主地朝着张川飞了过来。回旋斩，吸住3个目标后，张川立刻召唤出了重剑形态的双雄，一手搂着昏迷的林建双，一手挥剑横斩。凌冽的剑光化作圆弧，于3名刺客的腰腹之间掠过。噗噗噗，3道身影被拦腰斩断，化作了6段残肢坠落。浓稠的血雾中，张川已是双眼通红。他本就是遇强则强，沾血就狂的主，见战友受到重创，生死不明，更是激发了沉寂已久的杀意。上次这般愤怒时，还是在前世的战场上。那一天，张川亲眼看到战友驾驶的载具化为了火球。本想着体恤平民，偷偷潜入，可你们倒是率先使用大范围杀伤的技能。既然你们都不在意杀孽，那就搞个大新闻吧。想到这，张川又是一个踏空步，让自己冲上更高的空中，直至将整个闹市区收入了眼帘。随后，他将双雄重剑扔下，单手凝聚起了火球术，技能觉醒，融合，过载火球。在 SS 级技能觉醒的支持下，张川能够将魔能冲击与火球术2种魔法融合，形成可无限蓄力的过载火球。投入的魔力越多，火球爆炸的威力就越强。没错，他准备给大汉来个大新闻。既然猩红教团都不在意本国民众的性命，那自己也就不用顾虑了。大焚化火球还不够刺激，让老子给你们来个能载入史册的。说到这，张川将自己所有魔力与怒火注入了手中的火球，准备将这闹事连同猩红教团的成员们一同抹去。熊张川怒视下方，身后的无定黑岩随荡开的魔能膨胀，犹如灭世魔神。而在他手中的是一颗不断积蓄磅礴力量的火球，火球中满是狂躁的元素，且微微膨胀着，就好似一颗随时会爆炸的恒星。以张川现在的魔力，这颗火球的爆炸威力已足以将下方街区抹为平地。就在他要将手中的过载火球投下之时，身后突然传来了一道熟悉的声音：住手！职业者是人类与魔物之间的壁垒，不是滥杀无辜的屠夫。张川猛地一愣，错愕地回头望去，只见在他其身后的半空中正立着一个身穿法袍的老者，正是朴智贤。月光下，朴智贤的面色显得蜡黄，原本黑白相间的头发也全部花白，好似老了20岁一般。玉米师傅，
见到朴智贤这副样子，张川心中也是一酸。1个月前，老小儿可是像个猴子，元气满满，3个师傅里面就数他嗓门最大。可现在看上去，就像是已到了风烛残年，说话的声音都变得沙哑无力。就在这时，3发大焚化火球从下方袭来，张川刚想闪避，那火球却在半空爆炸，似乎是撞上了一堵空气墙盘。我们先换个地方说话。拦下来袭火球后，朴智贤对张川说道。说罢，他便单手画出一组复杂的引导手势。顿时，张川只觉得自己被卷入了一阵魔能构成的漩涡之中，意识在瞬间变得模糊不清。当张川再次苏醒指示，发现自己正身处一个昏暗的室内，其中的家具极其老旧，到处都是散落的杂物，斑驳的墙壁上还贴满了各种报纸和照片。张川凑近一看，不禁惊出了一身冷汗。这些报纸虽是不同年份，但文章内容皆是有关于献祭案，而贴在旁边的照片更是献祭案的现场图片，图片的血腥程度可谓是触目惊心。不，这都不能算是血腥，而是血点。就在张川查看墙壁上的报纸时，朴智贤的声音突然从后方传来：“这么快就醒了？”张川猛地回过声，对朴智贤问道：“师傅，林剑霜怎么样了？”“他没事，那点烧伤对职业者并不致命，我已经用药剂处理好了。但快捷传送会比较伤身体，他起码要到明天早上才能醒来。”朴智贤摆了摆手，示意张川放心。快捷传送这技能听名字是平平无奇，但却是4转魔能法师才能使用的 S 级技能。张川问道：“我们这是在哪？”“我小时候住的地方，一座已经荒废的乡村。”“乡村？”张川惊愕道：“你不是被软禁在汉城的闹市区吗？”朴智贤笑了笑，有些得意道：“我是谁？4转魔能法师他们想软禁就软禁得了的。”听到此话，张川的眉头也舒展了开来。玉米师傅的自信可是全学府出了名的，虽然看上去是憔悴了不少，但还能保持吹逼的本性，这就让人放心很多了。也许是怕张川不理解，朴智贤继续说道：“住在汉城是我给猩红教团的假象，里面的那个人其实只是我的召契约兽而已。”“又是那猴子吗？还真是骗了所有人啊！”张川恍然大悟，他的确记得朴智贤有一头王者资质的契约兽，那是一头3眼猕猴，能化成人形。之前在学府的时候，朴智贤就让那猴子给张川上过课，他竟愣是没发现这事儿，最后还被燕修知道了，笑了足足2个礼拜。说到这，朴智贤的目光又突然暗淡了下来，喃喃道：“什么4转魔能法，我只是个连女儿都保护不好的无能父亲罢了。”“节哀。”张川叹了口气说道。听到这话，朴智贤好像又来气了，冷哼了一声说道：“要不是你们，我还能骗他们更久。好在我感知到了结界震动，要不然你们今晚很难脱身。”“结界？原来如此。”听到这话，张川恍然大悟，原来自己闪现撞上的结界是朴智贤布置的，怪不得能拦住闪现，哪怕不是 S 级的结界技能。正想到这，朴智贤又问道：“所以说，你们2人没事来找我干嘛？吊丧吗？我给你发帖了？多管闲事！什么叫没事找你？”张川反问道，随即指向了贴满报纸的墙壁，说道：“你难道不需要帮助吗？”朴智贤目光一沉：“你是为了献祭案来的？”张川点了点头：“是的，你不是要复仇吗？我来帮你。”听到此话，朴智贤当即暴怒起来：“你能帮我什么？你知道猩红教团背后的存在是什么吗？”说到这，他又像是想起了什么：“我说板崎老鬼怎么也来了？他不会也想搅和进来吧？”“西巴，你年轻不懂事，他也不懂事吗？白活这么大年纪了，你们知道这多危险吗？”“好了好了，先冷静一下。”见此，张川赶忙抬起双手劝道：“师傅，你不妨问问咱们背后是怎样的存在？”“你们背后的存在？”朴智贤眉头一皱：“联合学府吗？一所学府那有个西巴用啊？猩红教团背后是3星公会，牵扯到整个大汉地。我们的背后是第8卷。”张川打断道：“他这次来大汉就是要阻止猩红女士的降临。张四海之所以将这个任务给到他，就是想要得到朴智贤的协助。而从那贴在墙壁上的报纸来看，朴智贤已经在调查献祭案的事情了。此时就不如直接把话说开，省得浪费时间。第8军算个什么西巴洞？”听到第8军时，朴智贤还没有反应过来，过了2秒才突然哽住，惊诧道：“哎，第8军？龙玉？”张川点了点头，郑重道：“对，龙玉第8军。我就问你，这个存在有没有猩红教团牛逼？”听到这话，朴智贤沉默了。虽然大部分大汉人都觉得自己天下第一，但到了朴智贤这个级别的人，那绝对是看得通透的。就算大汉的复兴早于龙玉20年，但经过这几年的快速发展，2国顶尖职业者的数量已经相差不大了。而若要论综合实力的话，那就更是没法比。半晌，朴智贤才开口道：“龙玉想做什么？”“为了国家安全，龙玉想要我阻止猩红女士的降临，而我个人家带了一点私货，想要帮你给女儿报仇。”张川望向了贴满报纸的墙壁，说道。朴智贤显得有些不太理解，愠怒道：“你们龙玉没人吗？为什么要让你一个学生来冒险？你的魔法造诣这么高，应该被好好保护起来才对啊。”张川耸了耸肩，说道：“师傅，徒弟我已经是兵部5位了，而且我接触过猩红女士。”在朴智贤惊诧的目光下，张川讲出了自己在大试炼中的遭遇。至于自己是如何摆脱猩红女士的袭击，他仍旧以龙玉兵部机密的理由隐瞒了下来。毕竟朴智贤还没有答应与自己合作，而且玄帝的存在也的确不方便透露。好在朴智贤也不是自讨没趣的庸人，在听完张川的陈述后，立刻抓住了要点。猩红女士已经可以渗透大试炼了，她的能力正在恢复，而且是在以很快的速度恢复。朴智贤深吸了口气，望向了墙上的照片，说道：“灾难真的要来了，猩红教团的行动越来越频繁，他们肯定在为魔神降临做最后准备。”
这么确定？张川问道。你对这尊魔神了解吗？朴智贤点了点头，说道，不敢说了解，只能说知道一点。他是掌控欲望的魔神，人间的色虐与杀孽越是泛滥，他的力量就越是强大。所以献祭案的受害者都是。说到这里，朴智贤停顿了下来，似乎是后面的话有些难以启齿。而对献祭案做过调查的张川也清楚他要说什么。献祭案的受害人大多都是颜值极高的一线明星，男女都有，他们拥有千万级别的粉丝，可以理解市集万千色孽于一身。这样的人当然是献祭猩红女士的最好贡品。见朴智贤语塞，张川郑重说道，玉米师傅，龙玉绝对不会允许魔神降临人间。你也想报仇吧？我需要你的帮助。朴智贤摇了摇头，有些犹豫道，我的确是想报仇，但那只是针对害死我女儿的猩红教团。猩红教团是三星公会资助的，而三星公会的背后是谁，你应该知道吧？张川点了点头，没有说话。青瓦阁都在三星公会的掌控之下，而三星公会的背后又是灯塔国。对于大汉而言，这根本不是传统意义上的公会。见张川也明白意思，朴智贤继续说道，复仇是我个人事，闹多大都不会引发战争，可要是与龙玉合作的话，那性质可就不一样了。张川反问道，师傅，你确定吗？什么意思啊？朴智贤有些不解。张川正色道，复仇的确是你个人的事情，但龙玉不会把国家安全寄托于你个人身上，就算你不想协助我，龙玉也会强势介入，到那时发生战争的概率可能更大。听到这话，朴智贤长叹了口气，陷入了长久的沉默。张川见其有些动摇，又趁热打铁道，再说了，咱们好歹是师徒一场，你有事我能不管，你也别想那么多了，就当带着徒弟给小师妹报仇吧。朴智贤抬头凝望向张川，浑浊的双眸中逐渐恢复了神采。你这家伙一张嘴是真能说。张川耸了耸肩，望向满是报纸照片的墙壁，直接进入正题。你这也查了挺久了，现在有什么具体眉目吗？只有一点具体的判断。朴智贤走到了墙边，说道，献祭案发生的频率是呈阶梯性增长的，最初每年发生一次，而后半年一次，在我女儿出事前已经到了一个季度一次。按着这个速率计算，这个月内还会出现一名受害者。这个月内，张川眉头一皱，说道，如果他们的目标都是大汉的一线明星，那我们能不能提前找到这个人？我已经找到了。朴智贤点了点头，指向了墙上的一张照片，说道，就是这个女孩。张川抬头望去，照片中的人是一位长发女孩，杏眼薄唇，长相甜美，却画着深深的眼线和烟熏妆，走的风格路线应该是可盐可甜的纯欲风。这人有点眼熟。张川并不关注娱乐圈的事情，但总觉得照片上的女子在哪里见过。朴智贤说道，这女孩叫李孝一，以前和我的女儿在一个女团里，现在她也出来单飞了。张川恍然大悟，他的确在朴智贤女儿的照片中看过这人，两人似乎是一对闺蜜，关系十分要好。张川问道，你是凭什么判断出下个受害者是她？我查到她最近的精神状态很差，有自残的倾向，这一点和我女儿出事前很像。除此之外，还有一点。朴智贤一边说着，一边取出了一个信封，交到了张川手上。他的私人医生和我女儿是同一个人，这是我从医生那里得到的诊断照片。张川取出照片翻看了起来，可当看到第3张时就愣住了。照片上是李孝一自残的伤痕，伤痕的形状并不是随机的，而是呈文字状态，有着一定的规则。朴智贤解释道，这是李孝一在无意识的状态下以利器刻下的，这是长期受到精神时刻的行为反应。精神时刻是咒术法师的技能，该技能可远隔千里施展，对目标精神做出时刻标记。这就像是黑客锁定了个人 IP 一样，只要成功便可随时随地的远程攻击个人电脑。5年前，某个西周国家就曾爆出过总统被人操控的丑闻，从那之后，大家对于咒术法师的警惕性就很高了。张川皱眉问道，李孝一的医生难道不懂这些吗？按道理出现这种症状应该第一时间报警的。朴智贤笑了笑，眼中闪过了一丝杀意，说道，李孝一和我女儿一样都受到三星公会的摆布，你觉得他们的私人医生会是什么正经人吗？张川点头理解，问道，线索有了，你打算救下他吗？朴智贤点了点头片刻，我本来还想蛰伏观察一下，但你们的出现已经是打草惊蛇了，这女孩子随时都有可能遇害，想救她的话速度要快。张川撇了撇嘴，我不来你也不一定救得下来，说吧，要怎么做？晚点再说吧。朴智贤抬了抬手，望向了窗外。张川一愣，还晚点？你不说这人随时都会。不等张川说完，朴智贤打断道，你刚醒的时候猩红教团就定位了我，现在他们已经杀过来了，离这里不到3公里，那你不早说，还跟我逼逼这么久。听到这话，张川猛地一愣，赶忙穿上了告死者套装，做好了战斗准备。而朴智贤却是从容地召唤出了一颗水晶球，昏暗的屋内顿时被映照出璀璨的星河之景。随后他又回望了眼墙壁上女儿的照片，对张川说道，我故意等他们来的，既然蛰伏不下去了，那还不如大干一场。你保护好林剑霜，他们交给我来对付，正好让你看看什么是魔能法师的极限。犹如星空穹顶般的蓝色光照在黑夜中展开，将一座朴素的平屋笼罩其中。这是普智贤儿时的住处，位于一座已经荒废的乡村。也许不会有人想到，这座鬼村会在今夜迎来4名4转职业者的驾临。张川手持长枪立于平屋房顶，仰望着光照外朴智贤的背影，眼神虽是淡然，但内心却是无比激动。朴智贤在他眼中从来都是一个抠门聒噪的老头，而现在这老头正漂浮蓝色光照之外，全身闪耀着星辰辉光。这一刻，张川才算切实感受到了这位院长的实力。此时空中正荡开着一圈又一圈的透明涟漪，涟漪波及的范围直至天边，足以覆盖一座城镇。山林中的飞鸟一阵阵腾空而去，好似预感到了灾难降临。
就连身在蓝色保护罩中的张川，都在这压迫感下觉得胸中发闷。太强了！张川望着朴智贤的背影，喃喃赞道：“魔能法师是一种前期孱弱，后期无敌的职业途径。他们与元素的交集不多，只善于常掌控精纯的魔能，这可以看作是一种念动力，无形物质，但却无往不利。而魔能法师的战斗方式，则是念动力撕碎或碾碎对手。一转，魔能法师可掰弯勺子；二转，巨能法师可撕开人体；三转，奥能法师可捏碎坦克。而朴智贤是第四转，名为以太法师。到了他这个级别，已经可以徒手搓核弹了。而他此时迎战的对手，也皆是被称为人形核武的四转职业者。张川望着朴智贤身前的四人，忍不住咽了口口水。这四人的护甲款式近似，配色红白相间，风格上有着浓浓的宗教味道。从他们武器上看，应该是法师、战士、弓手、狂战4种职业的组合。在大试炼中，张川也遭到过四转职业者的追杀，但那时有着沈朝阳与龙牙小队助阵，倒也没有生出多少紧张情绪。现在可就不同了，虽然这玉米师傅看上去是有点东西，但是他能一挑四吗？这并不是说他不相信这老头，而是猩红教团一次性派出了4个四转强者，显然是没打算给机会。如果朴智贤扛不住这波大劫，那么自己和林剑霜也会遭殃。希望支援的速度能快点吧。张川深吸了一口气，心说道。在猩红教团到来之前，他就将自己的方位报给了第8军与板崎良等人，但这座废弃山村太过偏僻，短时间内他们还不一定能赶得到，只能看朴智贤能支撑多久了。正想到这，只听一道清冷的声音响起：“朴智贤，你答应过我们把事情翻篇的。”张川闻声望去，说话之人是一名法师，从身形和声音上皆是分辨不出男女。朴智贤冷冷道：“你们以前也答应过不动我的女儿，做到了吗？”那名法师摇了摇头：“你应该感激我们，我主最终还是接受了你的女儿。等到我们与主团聚之时，他将会对你降下符旨。”不用了。朴智贤点了点头，为了感激你们，我会将整个猩红教团连根拔起，让你们这帮疯子和猩红在另一个世界团聚。不识抬举。法师冷哼一声：“你觉得你还能活过今晚吗？”说罢，他便扬起了法杖，法杖末端的宝石当即闪烁起妖异的红光，一时间，整个夜空都被染为了红色，天边一时浮现出了极为不祥的血色朝霞，而那血色朝霞似乎还在缓缓变化，竟是呈现出了一张女人的面孔。猩红女士。张川顿觉全身一震，情绪开始不受控制起来，潜藏在本能中的欲望化成了邪恶的想法，正疯狂地侵蚀着理智。此刻的他感觉自己随时会化身恶魔，做出一些可行可靠的疯狂之举，是掌控欲望的全能力量。反应过来的张川心中大惊，立刻让无定黑岩将自己包裹了起来，以万化来吞噬这股莫名冒出的凶性。全能就该以全能来对抗，也只有全能可对抗。不过令张川惊讶的是，朴智贤竟也不受全能之力的影响，面对天边红晕化作的魔神法香，他的眼中满是漠视与憎恶。对此惊讶的还不止张川一个，那位高举法杖的法师也是惊诧问道：“喂，什么？你竟然能抵御我主的力量？”朴智贤冷笑道：“你们觉得我这几年真的是在任由摆布，一点准备都不做吗？”说到这，他的双手缓缓抬起，随后双拳猛地一握，轰！随着一声巨响，天边的血色朝霞瞬间被一个庞然巨物冲散，猩红女士的法香也被击碎了。张川放眼望去，当即愣在了当场。从天而降的东西，竟然是块足有一座篮球场大小的陨石。朴智贤，你疯了吗？合着这就是你魔能法师的极限？我还年轻啊！看到这一幕，张川心里是万马奔腾。这么大块陨石砸下来，方圆5公里之内必定是寸草不生啊！哪怕是4转职业者，也不可能跑出去。想要和敌人同归于尽，好歹也要问问自己的意见吧。就在张川想要施展闪现逃跑时，耳畔却响起了朴智贤的声音：“待在里面，别出去。”怎么？这防护罩还能扛陨石？张川一愣，下意识地停止了动作。陨石洗脸，就算是使用闪现也跑不脱，而且在潜意识里，他对朴智贤还是信任的。轰！陨石撞击地面的一瞬，立刻爆发出了媲美核弹的破坏力。张川无法用语言去形容这毁天灭地的能量，他的眼前已经是一片白茫，耳畔全是嗡鸣。在剧烈的音波之下，脚下平屋的玻璃窗尽数破碎，墙壁也出现了道道裂缝。然而，仅此而已。陨石的撞击已经掀起了数百米高的火焰尘埃，泛起的蘑菇云甚至笼罩了整片天空。然而，这毁天灭地的破坏力传到蓝色光罩之内，竟只剩下了人体可以承受的剧烈音波。待在其中的张川连一丝冲击波都没有感受到，就好似眼前的天崩地裂之景竟是发生在荧幕中的一般。等到张川回过神来时，才发现蓝色光罩并非是半球形，而是一整个圆球形状。朴智贤的平屋以及平屋所在的地基，皆是被这球体完好的保护了起来，如同一颗水晶球般的圣诞小屋漂浮在空中。而在水晶球的下方，则是一片滔天的火海。